再去瞧瞧大爷和二爷回来没有。进宫已经3日了，怎么会还没有消息？丫头们只能壮着胆子出去，想法子去前院探听消息回来。叛军攻破燕京城的时候，大火已经在城中烧了好几天了，黑烟沉沉笼罩了半个京城，柳河胡同被掩盖在这一片愁云惨雾之中。幕府的府门紧闭着，家仆们用沉重的沙袋将大门死死顶住。健壮的护卫手持火把长刀四下巡逻，却还是挡不住外边不时传来的哭喊声和府里的人心惶惶。外院早就已经封了门，幕府老夫人宋氏带着儿媳与女儿们一起躲在西侧院的一处不起眼的下房里。换下锦衣华服，卸掉珠玉头面的宋老夫人显得格外苍老，两鬓的白发散落下来，犹不自知，只是死死攥紧手里的小匣子，一双眼盯着紧闭着的房门不放。穆二夫人张玉兰早已没有了往日的气焰，这时候也已经乱作一团，一双眼红肿的几乎要睁不开，还没开口，先带着哽咽声：“这可怎么好？已经好几日了，一点消息也没有，宫里也不知道怎么样了。我父亲与兄长也在宫里，说不定已经……”他说着说着，又开始呜咽起来，掩着脸的手绢也已经被揉搓得不成样子，却也顾不得许多，只管捂着哭起来。胡说什么？宋老夫人面皮一抖，先呵斥住了他：“爷们都好好的，偏你在这里没个忌讳的嚼蛆。”他也顾不得往日里最讲究的规矩和脸面了，径直吩咐身后的刘妈妈看好二夫人，她病得糊涂了，别让她再胡言乱语说出什么来。刘妈妈赶紧答应着，让人上前去扶张二夫人，将她强搀到一旁去了。张玉兰也没了力气反抗，只能低低哭泣着，不敢再开口。宋老夫人听着她的哭泣声，更是厌烦，只觉得不吉利，手里的佛珠也顾不得再掐弄，咬牙道：“平日里瞧着个个都是要强有本事的，到了这节骨眼上，却都是不中用了。”说罢，又看了一眼一旁低着头坐着的穆大夫人杜若恒，见她神色木然，一言不发，心头更是火起：“你是宗父，这府里的事原本就该你来打点拿主意，子轩不在，你更该安排妥当了，难不成还要我来替你操心？”杜若恒这才抬起头来，神色安静，语气平淡地道：“已经让清风带着2个护卫去宫门外打听了，若是得了消息，立刻回来回话。”宋老夫人冷哼一声：“光打听消息有什么用？叛军就要攻城了，难不成要这一家老小在府里坐着等死？”下院里备了3辆马车和10余匹马，护卫也都准备好了，只等几位爷回来，就从西便门出城往宝庆府去。守门的是杜家先前的故旧，答应开门放我们出去。一番话说得滴水不漏，宋老夫人一时竟也挑不出什么来，只是瞧着他依旧觉得厌烦，愤愤别开脸去。长房里云姨娘在身后的小屋子上见这情形，忙起身来，从旁边倒了一碗茶送上去。老夫人且安心，如今各处府上都还好好守着，听说乱也只是南城城根下几处流民闹一闹，燕京城跟铁桶一般，哪是轻易能破的。宫里召了几位爷去，想必也是商议平乱的事，不只是咱们爷，还有诸位相爷将军们呢。如今尚没有消息，咱们哪能自己先乱了？他轻声细语，温柔婉转地说着，话里说的恰巧也是宋老夫人想听到的，一时间脸色渐渐和缓了下来，竟然开口问他：“锦绣说的也不错，那你说如今怎么才好？这样的事却要问一个姨娘，无异于在打当家主母的脸。”刘妈妈忍不住看了一眼老夫人，又望向一旁坐着的杜大夫人，却见杜若恒面色平静如水，恍若未闻，像是早已习惯了这样的处境。云姨娘抿嘴轻轻笑着：“老夫人这是抬举我呢，您心里瞧得真真切切的。这燕京城里什么事没发生过？别家都还守着府里，不曾想着要逃，总不能让人瞧了咱们的笑话。”她说着，不由得伸手抚了抚微微隆起的小腹，她才有孕不足4月，若是真要奔逃出城，身子是怎么也受不住的。宋老夫人却不觉得她有别的心思，只是连连点头：“正是，叛军虽然人多，但燕京的防务岂是寻常？当初太祖时候率大军攻城，还用了10余日鏖战，如今太子带着的不过是神机营的数千人马，怎么可能破了城门打进来？我们这时出逃，岂不是成了笑柄，被御史参一本，叛逃之罪也便坐实了。”宋老夫人转过脸来，狠狠剜了一眼杜若恒：“你当宗父这么些年，见识竟然还不如姨娘，怨不得我穆家越发不如从前。”杜若恒望着满脸厌恶的婆婆，想张嘴，却终究低头去，不愿多言。叛军是郭皇后和太子亲信的神机营，虽只有8000兵马，却尽是精锐之士，手中更有火器和重炮。而守城的武军都督府虽然也有近万人马，但各城的长官大多与皇后母家英国公府交好，真到对阵之时，结果难料。何况宫中这么些时日都没有动静，只怕不仅仅是因为商议平叛之策。只是这些话他说了也无人理会，在穆家这些年，他早已知道自己的身份和处境。宋老夫人刚安心不久，就听外边一阵骚乱，房门被用力推开，一身风尘仆仆的穆安胜大步进来，脸色铁青：“母亲，东华门破了，叛军已经进城了，我们得想法子出城去。”他身后是一身狼狈的穆二爷穆安玉，同样是一脸焦急之色。宋老夫人见着2个儿子安然无恙，还来不及高兴，便被叛军破城的消息吓得面如土色，一时身子一晃，
怎么这样快？不是说只有几千兵马，怎么就……穆安胜顾不得与他多解释，只是沉声吩咐：“快扶老夫人出去，速速赶往西门，那边还没有叛军攻过去，来得及出城去。”仆从们慌忙收拾着，搀扶着老夫人与诸位女眷，飞快地向着下院赶去。一路上，杜若恒忍不住一再抬头望向前面大步流星的穆安胜，那是他的夫婿，与他同床共枕5年，却始终没有对他有过半点温柔，连这样的时候也都不曾回头望过他一眼，像是全然不在意他的害怕和不安。他收回目光，压抑住心头的苦涩，加快步子跟在他身后，却听身后有人哎呦一声，呻吟出声来。众人回头看时，却见云姨娘歪着身子靠在丫头身上，雪白的脸上满是痛楚之色，咬着唇抬头泪眼盈盈。爷，我怕是扭了脚了。杜若恒忍不住抬头看向穆安胜，只见他俊朗的脸上神色沉沉，皱了皱眉，却是转身大步走到云姨娘跟前，放缓了语气：“这样不小心，可还能走动？”云姨娘噙着泪，摇了摇头：“走得急了，不想伤着脚了，爷不要管我了，还是陪着老夫人先走吧，我自个儿想法子。”穆安胜却是打断他的话，伸手一把将他抱起：“你身子弱，我该早些安排好的。”云姨娘娇俏的脸上泛起一阵红晕，却是柔顺地靠在穆安胜肩上，低低声说着：“多谢爷。”目光掠过一旁默默立着的杜若恒，眉眼之间却是高高扬起，是说不出的得意欢喜。杜若恒看着穆安胜从眼前掠过的身影，闭了闭眼，才又跟着向前走去。下院已经挤挤攘攘，全是人，簇拥着宋老夫人登了车。穆三姑娘与四姑娘也挤到宋老夫人的车上，一辆车拉满了细软香笼，还有一辆车上坐着其余的女眷，下人们只能跟着车走。杜若恒是宗父，不能撇下别人先上车，只能安顿好所有车马，看着香笼都上了车，护卫们也都跟随左右，才带着杜鹃匆匆赶到马车前。只是刚要登车，掀开帘子，却见里面连落脚之处都没有了。张玉兰带着穆五姑娘占了大半车厢，云姨娘坐在另一边，闭着眼低声呻吟着。三人将马车占得满满当当，再没有别的坐处。正在他疑惑时，身后传来穆安胜的声音：“恒娘，锦绣她有了身子，又受了伤，怕是行走不方便。”杜若恒僵立在那里，恍若在噩梦中一般，慢慢转过头望向骑在马上的他，看他那虽然带着愧疚却毫无犹豫的脸，那我怎么办？穆安胜看着妻子绝望的神色，眼神也更多了些不忍，低声道：“你在这里等等，我把他们送出城就来接你。”他是穆大夫人，是穆家宗父，自然不能跟仆从们一起步行出逃，也不能抛头露面与人同骑，这是穆家的颜面不能丢。杜若恒看着他，心里最后一丝光终于湮灭：“你让我留下。”穆安胜还未开口，那边马车上的宋老夫人已经撩开帘子，咬牙喝道：“你是宗父，本就该留下守住宅院，难不成还难为你了？子轩，莫要与他耽搁了，快些走吧，再晚了怕是出不了城了。”穆安胜轻叹一口气，与站在他马前的杜若恒说了一句：“放心，待我们出了城，定然让人来接你。”说罢便一抖缰绳，吩咐人出发，头也不回地策马而去。穆家的车队也紧跟其后，向着外边驶去，留下四起的尘土与天上滚滚的黑烟交织在一起。杜鹃急急忙忙上来扶住呆呆站在原地的杜若恒：“夫人，快些走吧，叛军怕是很快就会打过来了。”杜若恒怔怔望着已经消失在府门前的车队，张了张嘴，许久才发出声音来：“是啊，叛军要来了，他们不会放过穆家的。奏请废东宫的奏章里也有穆家兄弟，太子又怎么可能饶了穆家人？可穆安胜还是让他留下了。即便他嫁给他这些年，尽心尽力为他为穆家操持打点，尽他爱他，倾心为他打算，却还是在最后被丢下了。他眼里却始终只有云锦绣，甚至连一条活路都不肯留给他。”杜若恒苦笑着，慢慢转过身，向着内院走去。杜鹃却是焦急地扶着他：“夫人，现在走还来得及。”杜若恒向他笑了笑：“还记得陪嫁里西郊的那处庄子吗？你先赶过去，让他们收拾收拾，再带着马车回来接我。”杜鹃听着有些不对，但眼下也没有别的法子。杜若恒怕是走不了那么远出城去，他只能点头应着，叮嘱道：“夫人，你先寻一处躲好了，我这就想法子尽快带了马车回来。”看着杜鹃快步出了门去，杜若恒长长叹了口气，向着已经人去楼空的幕府内院一步步走进去。叛军还未到柳河胡同时，便已经看见这边熊熊的大火，火光照亮了燕京城大半的天空，烟尘直卷而上冲云霄。那是哪一处宅院？马背上神机营将领提着马鞭，指了指火光处，疑惑地问道。部下兵士仔细瞧了瞧，像是吏部尚书幕府，只是他们还未过去，怎么就起火了？那火势极大，烈焰熊熊吞吐着火舌，将楼阁亭台尽数吞没，一切都化为一片黑烟，繁华落尽。第2章，重生的新娘。幕府窗棂上贴满了大红喜字，黑漆铝金案几上也铺开大红万事如意搭子，连门上都换上了大红星星粘连，进进出出的丫头面上都是笑容，端进来4色喜碟、合卺酒，还有一个捧着一把金如意。
杜若恒坐在榻上，脸色木木地看着眼前的一切，连丫头上前行礼道喜都没有开口，还是身后大丫头海棠帮着赏了钱，打发丫头们下去了。姑娘可是累了？前面的宴席快要散了，一会穆家姑爷就回来了，若是累得紧，就靠着奴婢歇一歇吧。海棠看他脸色格外难看，只当他是被这一天的礼数给累着了，低声说着。杜若恒却是闭上眼，许久才睁开来，低低的叹了口气，像是无奈，却又像是如释重负一般，好一会才开口：杜鹃和邱妈妈呢？她明明应该死在那场大火里，死在已经被焚烧干净的穆家，带着对穆安胜无尽的恨和绝望死掉了，怎么会一睁开眼竟然又回来了？居然还是回到5年前她嫁进穆家这一天。难道是上天觉得她前世的苦痛还不够吗？竟然还要让她再经历一次被羞辱被抛弃的命运？去请邱妈妈过来。杜若恒伸手扯下头上的织金锦绣盖头，神色渐渐平静下来。海棠吓了一跳，赶忙要拦着他，这可使不得，一会新姑爷来了。杜若恒却是已经起身，走到妆台前，卸下沉重的钗环，请邱妈妈过来。海棠只得出去，只是刚走到门边，杜若恒又吩咐了一句：若是一会有人要见我，就让他们进来。海棠一时糊涂了，这时候会有谁来？关里的宾客都已经入席，怎么会还有人来见新娘子？只是他刚与邱妈妈一道走到暖阁前，就听外边小丫头来报：姑娘们来了，想见见新夫人道个喜。是穆家的3位姑娘，只是为什么这时候过来？邱妈妈一时皱眉，想要出去吩咐小丫头，海棠却是与她说了杜若恒的吩咐，只得让小丫头请了他们进来。穆3姑娘穆静轩扶着丫头的手进了暖阁里时，虽然微微昂着头，却还是忍不住多瞧了一眼新房里那一水的黑漆罗垫案几桌椅，再看着杜若恒坐着的那张罗垫花鸟拔步床，脸上神色不由得变了变。他身后的穆家4姑娘穆静云却是瞪大眼望着那张黑漆点翠百花献瑞4扇屏，眼里是直勾勾的羡慕，好一会才挪开眼去，只是坐下后还是迫不及待开了口：我瞧着那扇屏风真是好看，怕是花了不少银子吧。他话没落音，穆静轩就转头瞪了他一眼，嫌他丢了脸面。穆静云却是没理会他，只是盯着杜若恒，等着他开口。杜若恒对眼前这一幕再熟悉不过，当年也是这样，穆家姐妹新婚之夜就不顾礼数闯进新房里，就是为了看一眼他的陪嫁提己。当年的穆静云也是这样不顾脸面追问，杜若恒大方地将屏风送与他，给穆静轩送了一张前朝名家的伏羲琴，连庶出的5姑娘穆静芳都送了一套玛瑙雕漆茶具。只是他却不曾想到，穆家姐妹得了这些，并没有半分感念他的好，反倒更加惦记起他的陪嫁。后来更是撺掇着穆老夫人想方设法将他的陪嫁给掏出来，收到自己的房中，成了她们姐妹的囊中之物。倒是没有花什么银子，是家中长辈特意为我定做的陪嫁之物。妹妹若是喜欢，我倒是能帮着打听打听这工匠的名号。杜若恒让杜鹃与海棠给他们奉了茶，淡淡的说着。穆静云顿时垮了脸，失望的撅了嘴，悻悻然喝了口茶就放下了。穆静轩面皮有些挂不住，挤出一丝笑容来：杜家姐姐，咱们也有好些时日未见了，母亲一早就交代我们要好好陪着姐姐。他说着，目光向着5姑娘穆静芳身后瞥去，露出一丝不怀好意的笑容。还有一位也是早就想见一见姐姐的了，今日可算是见着了。说着，他向着后面招招手：云姐姐，你来我身边坐吧。语气是刻意的亲昵。杜若恒看着那个身着素纱画裙、身形窈窕的女子上前来欠身：杜家姐姐。举止之间风流袅娜，腰肢软款如弱柳扶风，娇弱的脸上一双眼秋水盈盈，着实是我见犹怜的模样。怨不得穆安胜将她放在心尖上一世，宁可丢下自己这结发正房妻室，也要护她周全。杜若恒看着眼前的云锦绣，好一会才露出一丝笑容：我竟然不知道穆家还有一位妹妹，只是不知道是哪一房的。云锦绣不知该如何回答，微微咬着唇望向穆静云。穆静云得意的笑了：杜家姐姐怕是不知道，云姐姐与我们是自幼相识，是奉天府云家的姑娘。说着更是亲亲热热拉着云锦绣在自己身边坐下：云姐姐可别见外，以后可就是一家人了。说着笑眯眯的又望了一眼杜若恒。穆静云这时候也有了兴致，望了过来，等着要看杜若恒的接下来的回应，却不曾想杜若恒望着云锦绣，一脸的疑惑：一家人？难不成云家妹妹父母双亲已经被养在穆家做了养女？他说着更是惋惜不已，这可真是叫人心里过意不去，也难怪妹妹一身素朴，我看着都觉着可怜。说着他也不等穆家姐妹开口，转头就吩咐海棠去取点碎银子来给云姑娘，算我的一点心意。不知道也就罢了，既然知道了，怎么也不能不理会。这点碎银子算是给添点纸钱，也是我的一点心意，别嫌少。看他一副郑重其事的模样，云锦绣的脸涨得通红，手都有些发颤，险些气得吐血。穆静轩急急忙忙道：不是，云家姐姐是我兄长特意让人接了来的。他说着忙拉了拉云锦绣的衣袖：还不快上去奉茶。更是把自己面前的茶盏端给云锦绣。云锦绣端着那盏茶，含羞带怯的上前几步，
怯生生的抬眼望着杜若恒，带着点期盼，又带着点哀怨。若是先前还不明白这位云姑娘是何许人，此时也都猜中几分了。邱妈妈和海棠杜鹃登时脸色大变，正要上前时，却听杜若恒开了口：“这倒让我糊涂了。云姑娘既然不是父母双亡投奔穆家认亲，又怎么会与穆家是一家人？还是穆家大爷亲自接来的？”他不紧不慢，并不理会端着茶站在自己跟前的云锦绣，只是向着邱妈妈几人摆摆手，让他们退到一旁。穆静云这下忍不住了，抢着开了口：“我大兄是要抬了云姐姐进门的，若不是云家出了变故，如今也轮不到你嫁进门来了。”他说着，只觉得先前被杜若恒拒绝的那一口恶意总算平复了些许，更觉得痛快，笑得嘴角弯弯，望定了杜若恒，就等着看他会如何难过气恼。一时间，邱妈妈几人只觉得浑身冰凉，回过神来更是怒火中烧，就要冲上前去，却只见杜若恒脸色瞬间阴沉，目光阴冷逼人，扫过穆家姐妹和云锦绣，原来这就是你们穆家的盘算。一边使了人去说亲，三媒六聘八抬大轿娶妻，另一边却背着人早早抬了姨娘进门，新婚之夜就冲进门来上赶着敬茶，真是一点脸面都不顾了。这就是穆家的教养做派，百年簪缨，书香门第，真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他将手边的茶碗一把灌在地上，摔碎的茶碗夹着滚烫的茶水飞溅开来，吓得云锦绣尖叫起来。穆静轩姐妹被他吓得跳了起来，扶着丫头的手退了好几步，反应过来正要发作，又听杜若恒语气冰冷地吩咐邱妈妈，让人立刻带话回去，就说穆家瞧不上我们这门亲事，让父亲使了人来接我回去。邱妈妈原本还有些许迟疑，只是看着面色不善的穆家姐妹，还是答应着出去了。杜若恒又吩咐杜鹃，让人把他们给我轰出去，闭门落锁，谁也不许再进来，明日一早我们就回去。杜鹃早已气得牙根痒痒，听他吩咐，干脆利落地答应了，带着陪嫁来的小丫头，不管不顾地将穆家姐妹连同云锦绣都给轰了出去，砰的一声闭了院门，更是特意寻了门栓给插上，让人看紧了。第3章被抓个正着。穆安胜从喜宴上出来，已经是夜半更深了，英俊的脸上难掩疲倦之色，簇新的新郎官衣袍上带着淡淡的酒香。穆家是京城簪缨世家之首，穆家长子的喜宴上自然是高朋满座，来往宾客络绎不绝。他平日里虽然性子有几分清冷，也挡不住多喝了几杯，只是他脸上并没有太多欢喜之色。这门婚事他并不十分满意。杜家虽然也是燕京城中的望族，但与世家名门的穆家相差甚远，祖上更是商贾出身，若不是侥幸成了皇商捐了功名，又怎么可能入朝为官？可他居然要娶这样人家的姑娘为妻室，实在是让他心头如鲠在喉，着实恼怒又无从发作。并非是他愿意，而是穆家如今早已是内里中空，虽然眼瞧着还是中鼎世家赫赫巍巍，但这些年不善经营，家中几处营生逐渐败落，连着变卖好些铺面田庄，可是比起家大业大的消耗，终究是杯水车薪。所以母亲与父亲商议过后，给他定下了杜家这门亲事，看中的就是杜家的富庶。他就算是再不情愿，也不能违逆了，只能将杜家女娶进门。杜家的陪嫁单子他也看见了，果然是富贵逼人，的确是可以解了穆家的燃眉之急。可他还是觉得这是羞辱。眼看就要到依兰院门前了，他脚步放得更慢了，眉头也皱得更紧，好一会才吩咐身后的小丫头上前要去叫门，却被身后略带幽怨的声音叫住了：“盛哥哥。”穆安胜转回头，看见的是衣着单薄的云锦绣，捏着手绢，泪眼蒙蒙的在身后不远处望着他。穆安胜顿时停住了步子：“你怎么来了？”云锦绣上前2步，轻声道：“我不放心，想来看看你。”欲言又止，微微低下头，像朵随风飘零的娇花，更叫人心中平添几分怜惜。穆安胜心里更是愧疚，声音也放得柔软下来：“天寒路重，你身子怎么受得住？”更是解了身上的大氅给他披上：“你安心回去，明日我就去看你。”他虽然有几分醉意，却还明白今儿是洞房花烛夜，他就再不情愿也只能留在依兰院里。只是他话音刚落，一旁的院门吱呀一声打开来，里面的人冷笑着走出来，这可真是没个消停的，先是亲事还没结上，就偷偷摸摸先抬了姨娘进门，又是洞房花烛夜，新郎官就在院门前跟人拉拉扯扯，难分难舍，可真是叫人大开眼界。邱妈妈横眉怒目，带着满院子的丫头婆子站在院门前，看向这一对男女。穆安胜愣了一下，还没明白是怎么回事，云锦绣却是瞬间白了脸，身子晃了晃，却是倒向穆安胜怀中，那模样还真像是被吓着了。“你是杜家陪嫁过来的？”穆安胜皱眉问邱妈妈。邱妈妈也不搭理他，转身进去扶了杜若恒出来：“姑娘，这穆家果然是荒唐，原想时辰不早了，要打发人去瞧瞧前面宴席散了没有，不曾想就看见他们。”杜若恒此时已经换下了喜服，一身家常衣裙，素着头帘走出门来，看着面含怒色的穆安胜，还有他怀里渲然欲泣害怕的云锦绣，他心里说不出是什么滋味。没想到这2个人又一次出现在他眼前，还是这样毫无遮掩，还是这样叫人恶心。见他出来，云锦绣本能的害怕起来，
忍不住往穆安胜怀里缩了缩，呜咽着道：“都是我的不是，我不该过来，只是心里实在是放心不下，怕杜家姐姐责怪，又怕你们为了我生出嫌隙。”只是他话音未落，院门前站着的杜若恒已经转过身，扶着邱妈妈的手：“妈妈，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穆家竟然这样对我！我头昏的厉害，你快扶我进去！”说着，更是身子歪歪斜斜靠在邱妈妈身上。邱妈妈吓了一跳，忙不迭扶住她，一叠声问着：“姑娘，这是怎么了？可还要紧？”直到杜若恒捏了捏她的手，她才明白过来，才算放下心来，声音却不曾低下来：“姑娘怕是被气着了，快些回房躺下，这就打发人去请郎中来，快些让人去回春堂，再使了人带消息回杜家去，这可了不得了。”一边说一边扶着杜若恒往院子里走。一时间，丫头婆子们都忙乱起来，端茶倒水，出门送信，各自有各自的差事，把穆安胜连同云锦绣丢在门前，再无人理会。片刻后，更是将院门也给关了，就这样将他们二人关在门前。云锦绣原本要哭诉几句，也被硬生生卡在喉咙里，吐不出吞不下，脸涨得通红。胜哥哥，这……穆安胜此时也是又惊又气，俊秀的脸上多了几分怒意。他不明白自己打算抬云锦绣做姨娘的事，怎么会被杜家的人知道了，还将他们堵在这里了。只是这杜氏瞧着怎么有些不一样了。先前他也曾在宴席上见过他几面，明明是一副柔顺的模样，提亲时也听说他很是喜欢，一心盼着嫁进来的模样，怎么现在却是……他皱眉冷着脸看看已经关紧的院门，吩咐丫头扶了云锦绣，送云姑娘先回房去。云锦绣心里一惊，忙怯怯地望着他：“胜哥哥，都怪我，让杜家姐姐恼了，我这就进去给她赔罪去。”说着就要上前去，被穆安胜拦住了：“与你何干？是他无理取闹，如此不贤善妒，怎么配为穆家妇？”他说罢，让丫头送云锦绣回去，自己却是盯着院门看了两眼，冷哼一声，拂袖而去。他才不信什么气病了，分明是拿桥做样子。洞房花烛夜，就让他独守空房，也好知道规矩，看他要如何来求自己进门。第4章认亲礼。这一夜，穆安胜在苍浪阁的书房里睡下了，宿醉加上认床，让他睡得并不踏实。早上春娇叫他起身去祠堂认亲的时候，他脸色十分难看，一言不发地换了衣袍，便径直往祠堂去了。刚到祠堂门前，就看见穆静轩姐妹3人在门前束手束脚地站着，脸色都有些不大自在，凑在一起小声说着话。他蹙了蹙眉，走过去：“为何不进去？”穆静轩3个见着他，更是吓得脸色发白，忙摇头：“大兄，父亲和母亲已经在祠堂里等着了，我们在外边等你过来。”穆静云往他身后看了看：“怎么不见杜家姐姐？”穆安胜脸上更是阴沉，并不理会他们，就往祠堂里面进去。看着他那副模样，穆静云凑到姐妹跟前，压低声音说着：“看来秋桐打听来的消息不错，大兄昨儿夜里被那女人给气着了，压根就没有进依兰院去。听说依兰院昨儿夜里还打发人要角门的对牌，想出府去，被母亲吩咐人给拦住了。”穆静轩心里有些发虚，终究是他带着云锦绣过去的，本来只是想给杜若恒一个下马威，让他知情识趣的讨好自己一番，只是想不到事情会闹大了，那杜若恒也未免气性太大，不但把他们都赶了出来，连大兄都没让进门。若是让母亲知道这事是自己惹出来的，说不得会怎么收拾他呢？我看他就是装模作样。穆静云嗤之以鼻，他眼巴巴盼着嫁进咱们穆家，如今不想尽办法讨好我们，哪里敢闹出什么来？正说着话，云锦绣带着小丫头往这边过来了，见着他们，远远就露了笑容过来。3位妹妹这样走，见着他，穆静轩如同见到主心骨，忙上前拉着他：“你昨儿说要去给他赔不是的，后来如何了？他怎么还闹得要打发人出府去了？”云锦绣听他问起，眼中顿时流露出委屈之色，却是垂下脸去轻声道：“昨儿我在他院子门前等了小半个时辰，也不见人来开门。后来盛哥哥回来了，问我如何会在那里，却不想。”他咬着唇，像是受尽了屈辱，眼眶微微发红。“你们不必担心，老爷和夫人若是怪责起来，我便说是我的不是。原本我们也只是想着杜家姐姐新嫁进门来，身边没有人陪着说说话，想与她结识亲近一番，却不想她竟然动了怒，连盛哥哥都被挡在院门外不得进门。想来还是杜家姐姐瞧不上我，才会闹成这样。”他这番话说的穆静轩一时茅塞顿开，一拍手：“就是这样，我们本来是一番好意，想去陪陪他，谁知道他竟然发了疯一般闹起来了。不管怎么，都是他的不对，果真是下贱胚子。”穆静云也跟着点头附和，心里想着那架点翠百花屏风，便是暗恨不已。只有庶出的穆静方缩了缩脖子，不敢出声。祠堂里，宋夫人看着眼前脸色沉沉的儿子，又想起前夜里下人们禀报的话，也是怒火中烧。他是什么东西，也配在穆家装腔作势？这才刚嫁进门来，连洞房夜都未过，真当自己是穆家的当家主母了吗？说着，发起狠来，一叠声吩咐刘妈妈，让人去依兰院请，把这位金尊玉贵的大奶奶给我请来。难不成还要我们都等着她这新媳妇？
刘妈妈答应着，忙忙出去了。她刚吩咐完，另外一边坐着的安陆侯穆志峰端着茶吃了一口放下，慢悠悠地说着：“可别闹得太难看了，3日后还得回门，陪嫁可都还在依兰院里。”宋夫人一时哽住，转头正要说话，却看见自己丈夫一双眼正落在给她续茶的小丫头身上，好半天都没有移开眼去，更是手脚发颤。还不滚出去，上不得台面的东西，这也是你能待的地方？她怒喝着，吓得小丫头瑟瑟发抖，委屈的含着泪哆哆嗦嗦出去了。穆志峰原本的兴致顿时都消散了，耷拉了脸，好端端的，他闹什么？不是说杜家对这门亲事很满意吗？穆安胜皱眉正要回话，却听门外轻轻柔柔的声音：“侯爷，夫人安好。”云锦绣怯生生站在门外，一身半新不旧的挑线衫月华裙，巴掌大的小脸上都是不安之色，桃花髻上也只有一只素钗，盈盈的目光从穆志峰、宋夫人那边望过，最终落在穆安胜身上，带着点说不清道不明的忧伤和委屈。昨儿的事都是我的不是，还请侯爷和夫人责罚。只是想着杜家姐姐刚进府，怕她一人留在新房里没个说话的人，才与三妹妹四妹妹她们一起过去，想着年岁相当也能亲近一番，却不想反倒惹了她不痛快，闹成了这情形。她小声说着，垂着脸，声音也有些哽咽。她身后的穆敬轩大声说道：“原本就是那杜氏无理撒泼，白白浪费我们一片好心，他不但把我们赶了出去，还把大兄也给拦在门外。”云锦绣捏着手绢，依旧垂着眼：“杜家姐姐瞧不上我不打紧，只是不能与盛哥哥、三妹妹他们置气才是，毕竟日后都是一家，又要如何相处才好？”穆安胜看着他委曲求全的样子，更是愤怒，这样的恶妇如何能够进我们穆家的门？宋夫人这时候却是冷静了些许，先不急，他这样胡闹，待回门时候，我让刘妈妈去与杜家人说，看他们要如何来登门赔礼。穆敬轩与穆敬云几人对视了一眼，忍不住露出得意的笑容来。如此一来，不但不会被母亲责怪，杜若恒想要在穆家过日子，就还得好好赔礼道歉才行。想想他那些贵重的陪嫁，姐妹两个心里已经是欢喜的冒泡泡了，似乎下一刻这些就都是他们的了。只是刘妈妈去了好一会才回来，身后却也是空荡荡的，并没有跟着杜若恒。侯爷夫人，依兰院那边说是昨儿被气得发昏，如今已经是下不了榻，要请郎中进府里来瞧。刘妈妈一边说，一边小心地看着穆志峰和宋夫人的脸色。想不到他竟然这样大胆，真的连认亲礼都不肯来了。众人一时都是脸色各异。穆敬轩上一刻还在憧憬着要挑什么让杜若恒做赔礼，下一刻就听到这个，登时忍不住尖声叫嚷起来：“他怎么可能病了？明明昨儿还……他这是故意躲着我们！快叫人再去，让他过来！”穆敬云也是咬牙不已，眼瞧着到嘴的肥鸭子竟然又没影子了。他身边的云锦绣也是愣了愣，脸上闪过一抹失望，又不禁朝着穆安胜望了一眼，才慢慢垂下眼去，退到穆家姐妹身后。宋老夫人怒极反笑：“好，刚过门就敢如此拿大，连认亲礼都不肯来，这是把我们这一家子都不放在眼里了。”她自从嫁进穆家这些年，谁不是对她奉迎讨好，却没想到这刚进门的儿媳妇就这么大拉拉的打她的脸。去，给她请郎中，我倒要看看她究竟是什么病。她从牙缝里挤出一句来。一场认亲礼就这样草草散了，穆家姐妹心里美好的幻想全破灭了，气得咒骂不停。原本还指望着认亲礼上杜若恒这个新进门的嫂子给的见面礼，以杜家的才识，必然是贵重之物，可没想到他竟然连面都不露。姑娘们失望的走了，穆安胜强忍着怒火，起身来向父母告辞，还有功课，先回沧浪阁去了，晚些再去陪母亲用饭。宋夫人看着自己儿子高大俊美，也看见他眉头不展，脸色沉沉，更是觉得愤怒。他是个什么？能嫁到我们这样的人家，已经是想都不敢想的福气，若不是，哪里会挑中他？只是委屈了圣哥了，就像是自己家的稀世珍宝被别人亵渎了一般，掏心挖肝的恼恨。穆志峰不耐烦地看了一眼他，起身抖了抖衣袍，陪嫁若是拿过来了，让人把单子送一份去西院，还等着用银子呢。说罢，头也不回地出去了，把宋夫人气得手直哆嗦，好一会才捂着脸嚎啕：“圣哥，你瞧瞧，你瞧瞧他这副样子，哪里还有半点把我们放在眼里的？要不是他，咱们何至于这样为难，还要娶了这么个下贱胚子进门？可他还只知道伸手要银子，那些陪嫁都是要有大用的。你弟弟还未定亲，妹妹也要说人家这么些人吃用都指望着呢，他怎么能？”听着母亲又开始数落起来，穆安胜更觉得厌烦，低声劝了几句，终于忍不住站起身来：“母亲，我先过去了，若是有事再让人去与我说。”丢下他那位光哭不见泪的母亲，快步出去了。只是走到书房，他还是心浮气躁，心思全部在书本上。明明自己是世家贵胄天之骄子，外边不知多少人仰慕倾羡，可谁也不知道这书香清流世家里竟然也是这样污糟糟的，还要娶一个商贾出身的女人进门，就是为了他的陪嫁。这若是让人知道了，他还有何脸面立足？新婚之夜撒泼，认亲礼装病，
这分明就是市井泼妇所为，哪里有半点世家妇的模样？若真要说贤良温柔，那也该是云锦绣那样的。想着云锦绣清秀可怜的模样，楚楚动人的身姿，方才为了杜氏，还特意赶来向父亲母亲赔罪。这样的大度体贴，才是做他妻室该有的样子。想着更添烦恼，索性将书本一合，换了小厮去备马，出去散散心，更适合现在的他。第5章，想要陪嫁。比起穆家人的气急败坏，依兰院里的杜若恒倒是自在。他一边看着自己陪嫁的单子，一边与邱妈妈说着：“送消息的人可出去了？”邱妈妈点头，让跟着请郎中的一道出去了。这会子应该已经到了那边府里了。杜若恒笑了：“那就好，让人照着我说的，把这些香笼里的都给收拾了，等着阿爹那边的安排。”邱妈妈答应着，却还是犹豫着，忍不住开了口：“姑娘，这是真打算与穆家撕破脸了？可当初结这门亲也是满意的，那穆家大爷的模样才学也都是难得。他真怕这是杜若恒一时之气，回过头后悔也来不及。妈妈真觉得穆家这门亲事好吗？”杜若恒叹了口气，让邱妈妈坐下说话。前儿夜里的事大家都瞧见了，穆家可曾真的瞧得上我？穆安胜又是否真的对我有半分尊重？邱妈妈一时也说不出来话了，好一会才点头叹气。姑娘说的是，刚进门便是这样，日后还不知道要吃多少苦头，与其被他们欺负，还不如早些掰扯清楚。老爷知道了，必然也是不舍得让姑娘这样受欺负的。杜若恒微微笑着，心里那一片阴暗绝望慢慢淡了些。前世的他一心只想留在穆家，想要穆安胜能回头看一看他，真正感受到他的心意，就这样委屈了自己，蹉跎了一生，连死都是那样不值得。这一次他再不想犯傻了。杜家人登门是宋夫人没想到的，看着眼前站着的2个婆子，虽然语气谦卑有礼，说是杜老爷不放心女儿，怕她刚进门年轻不懂事，还说有一箱她往常用的物件留在了娘家，让人给送过来。可她就是觉得不对劲，前一天刚嫁进门闹得不可开交，娘家那边就立刻使了人来，怕不是得了消息了。这刚过门就让人过来看，难不成还怕我们苛待了她？她耷拉着脸冷冷说着：“你们老爷就是这样娇惯着她的。”那2个婆子却是精明能干，说话滴水不漏，笑容满面。亲家夫人说的是，姑娘在娘家时候便是老爷的掌上珠，吃的用的都是好的，这些家常用的物件也都是请人特意定做的，就是怕委屈了姑娘。老爷听说亲家夫人最是亲和宽厚，所以才放心让姑娘嫁进来。今日来前还特意吩咐奴婢们，说是亲家夫人必然不会为难，只是还得向夫人好好道谢。若是旁人怎么也不会有夫人这样的和气大度，让我们给姑娘磕个头请个安。几句话倒把宋夫人给噎住了，竟然也不好再拦着不让他们送。原本想让他们留下东西回去，可转念一想，杜氏这样胡闹，就该让杜家人知道，3日回门时也好让人敲打杜家，让杜氏安分守己，早些交出陪嫁来。他索性摆摆手，让刘妈妈领了这2个人与东西去依兰院。只是他还是留了个心眼，吩咐刘妈妈先瞧一眼那箱子里是什么，听说的确是些绣花绷子、烛台之类的杂物，也便没了兴趣，打发他们走了。直到刘妈妈把人送到依兰院走了，杜若恒看着给他请安的婆子，却是忍不住眼泪落了下来。韩妈妈、乳娘来的2个，一个是他母亲生前的陪房韩妈妈，另一个是他的乳母李妈妈，都是他最信任的人。看他落泪，2位妈妈也忍不住红了眼眶。姑娘这是怎么了？可是受了什么委屈了？老爷一听到消息就急坏了，吩咐奴婢2个带着东西赶紧过来，就是要看看姑娘这边是怎么了。邱妈妈连忙把前一天进门后发生的事与他们说了，说到最后不住摇头。从前不知道穆家竟然是这样一个烂泥坑，姑娘才刚进门，他们就想着法子作践，今儿一早还打发人来叫姑娘去认亲，丝毫不曾想着穆家大爷做了什么。便是听说姑娘气得病了，也不见有人来问一问。韩妈妈2人听了，气得脸色发青，这是什么人家？这样的事都能做出来，亏得当初去提亲时与老爷说的信誓旦旦，说是必然不会亏待姑娘，如今真叫人不齿。李妈妈更是拉着杜若恒的手：“姑娘，这样的人家既然连面上都顾不得了，必然是心里打定主意的，你可不能心软，留下来日后怕是不好过呀。”杜若恒看着他们，心里又是感动又是懊悔，当初的自己怎么就糊涂到咬牙坚持留在穆家，白白受了那许多委屈，却不肯听自家人的劝告，甚至都不肯让父亲知道自己的处境。他含着泪点头，有劳2位妈妈回去转告父亲，我已经想明白了，这门婚事不能要了，我要回杜家，只是我也不能让他们得逞，这些陪嫁一样也不能留给他们。到杜家婆子从穆家走时，刘妈妈特意又来送了送，见婆子身后跟着的还抬着那个箱子，疑惑地问道：“不是给大奶奶送来的吗？怎么又？”婆子难为情地笑了：“我们姑娘瞧见了，发了一通脾气，说这边什么没有，还要巴巴把这些零碎给送来，平白让人笑话，还怨我们没个眼色，落了她的脸面。”刘妈妈咂舌，这刚进门的大奶奶脾气还真是奇怪，先是大闹穆家，现下连娘家人也发作了，也不知道是闹什么。她送了2个婆子出去，就往宋夫人那里回话去了。
我看他是失心疯了，嫁进穆家已经是他烧香拜佛求来的福气了，还这样胡闹。宋夫人冷哼，杜家还能由着他不成？等过了回门，你去给杜家下帖子，无论如何这事他们得给我们一个交代。第6章，谁没有点不如意的？云锦绣住在幕府西边一个小跨院里，原本是一处堆放杂物的偏院。穆安胜将他接进府后，宋夫人才让人草草收拾了一下，给他落脚用。伺候的人也只有2个，一个是粗使的婆子，另一个是小丫头彩娟，吃用连府里的姨娘都不如。饶是这样，还有下人悄悄议论，若不是云锦绣会讨宋夫人和穆家姐妹喜欢，只怕更是叫人瞧不起。姑娘，3姑娘送了块料子过来，说是瞧着颜色花样好，给姑娘做衣裙用。彩娟捧着衣料子进来，笑着道。云锦绣却知道这是穆敬轩因为认亲礼上的事谢他才送来的，他没有更多欢喜之色，只是吩咐了一句收起来吧。一块衣料子他还不看在眼里，他更在意的是杜氏穆安胜刚娶进门的新媳妇。依兰院那边怎么样了？郎中可去了？他放下手里的针线，问彩娟。彩娟点头，已经去了，只是不知道怎么样了。云锦绣想着前一日进了依兰院见到的那样一水儿的黑漆罗甸家具，珠光宝气几乎要溢出来的装龛，还有丫头们身上穿的都是绫罗和鹿绸，而她要做条鹿绸裙子都只能用穆敬轩姐妹给的料子，还有杜氏让丫头拿碎银子给她买纸钱。她父母还在呢，只是父亲已经是被削了官，流放滇南，母亲带着弟弟寄居在舅舅家，她不愿住在那破旧的下房，每日给舅母和堂姐他们做衣裙鞋面子，连像样的首饰脂粉都没有一件。幸好还有穆安胜，他像是抓住一根救命稻草一样，用了所有的体积请人把当初他送的折扇带来京城，送到他手里。他就让人接了他过来，让他离开了那个看不到希望的舅舅家，又回到了燕京城里。记得走的时候，母亲还哭哭啼啼拉着他的手，怎么都不答应，说什么无媒无聘没有名分，让他留下去求舅舅给他说一门清清白白的人家。只是他还是走了，还把母亲藏在香笼底下最后的一点银子和首饰都给带走了。母亲还有舅舅帮衬呢，他来了穆家可是举目无亲，若是没有一点提起傍身，怕是连留下都难。想着想着便走了神，一不留心针扎到手上了，疼得云锦绣顿时抽了回来，吩咐彩娟去让处理炖一盏野鸡崽子汤，加一只餐，要全虚全饮那种，我给盛哥哥送过去。昨儿夜里与杜氏置气，没有进房门，必然是睡得不踏实。彩娟却是苦了脸，吞吞吐吐，姑娘怕是不好说，处理的张婶子说咱们院里饭食没有银子给。她不敢把张婶说的话都告诉云锦绣。张婶前一日听说云锦绣想吃烧羊肉，险些把她打出来，对着她冷笑，以为自己是什么正经主子了，还有脸来我这里摆谱，今儿想吃这个，明儿要吃那个，倒是比咱们家正经姑娘还得意，也不瞧瞧自己是什么身份，不过是上门打秋风的破落户。羊肉有，只是没她的份，想吃先拿银子来，拿2钱银子来，我让人这就给你们炖一锅子送去，不然就老老实实跟着院子里看门的一道吃牢饭。云锦绣只觉得脸上发热，又羞又气，别过脸好一会，才咬着唇从枕头底下摸出一小块碎银子，去给他，让炖盏鸡汤，加之餐，我要给盛哥哥送过去。野鸡崽子是不敢想了，人参也不挑了，但这份心意是必须要送到的。穆安胜看中的不就是他的体贴小意吗？只是此时的穆安胜并不知道还有人体贴的准备了鸡汤，他正郁闷的吃着酒，理也不理会旁边的人。子轩，你可是有些时日不出来与我们聚了，难怪不知道张四前些时日已经被御前点了差事，去了奉天府修太庙了。说话的是韩国公府李家三爷李成武，他懒洋洋端着酒盏吃一口，还不忘回头逗弄笼子里他心爱的辽哥。修太庙？穆安胜疑惑，那不是礼部的差事，怎么会落到他头上？李成武嗤笑，你忘了他家姑母刚生了小皇子，封了淑妃，要这么个差事不是轻而易举，何况修太庙这样的差事，户部怎么也不敢克扣银子的，这一趟回来他怕是又要得意许久了。又是银子？穆安胜不由得皱眉，如今不比从前，就是各大世家暗中攀比的也不过是地位与财势，清流不过是虚名罢了，拿到手的才是实实在在的好处。他看了看旁边席上吃酒的众人，你二兄呢？他平日里都爱热闹，今天也不见来。李成武笑了，前儿去了巡防营点卯了，这会子应该在巡城呢，这么快便要了恩义，为何不索性也给你讨个差事一并过去？李成武摆摆手，他是支撑家业的，恩印自然是要给他，我懒散惯了，可受不了那样的拘束，日后帮着管事务便是了，横竖多个一个闲人也不算多。巡防营里日日点卯，又要巡城，在他看来就是个苦差事，哪里有他这样吃酒斗鸟来的自在？话说你昨日才成亲，怎么不留在府里陪陪新娘子，就出来与我们一处吃酒胡闹，就不怕生出嫌隙来？李成武打趣地看着他，听到提到杜若恒，穆安胜心里更是烦闷，一言不发，只是手里的酒盏一饮而尽。李成武冲他挤挤眼，
我可听说你那岳丈了不得，不但得了塘沽口造船的差事，府里的铺子田庄数也数不过来，单单东市口便有10余间，想必新进门的嫂子陪嫁也不少吧。他啧啧感叹着，却见穆安胜脸黑得像锅底一样，这才后知后觉地咳了一声。不过你素来也瞧不上这些，前些10日宫里不还有意让你去翰林院吗？穆安胜语气淡淡的，我不是科举出身，去翰林院不合适。他心里早已有盘算，虽然内阁阁臣几乎都是翰林院庶吉士出身，可他是世家子弟，科举不是最好的选择，他也不想点灯熬油，一般等上10数年才能有机会踏足中书，像他这样的人品出身，应该有更好的捷径。两人说话间，席间忽然喧闹起来，酒楼外一阵马蹄声，有人大步进来，一时好些人起身与来人招呼着：“薛三哥，你可算来了，可有好些时候不见了。”三兄，来人一身挺刮的墨绿袍服，面如冠玉，剑眉星目，与穆安胜的俊秀比起来，多了几分英武之气。与人抱拳见礼寒暄了几句，便到一旁席上坐下了。他怎么来了？穆安胜见了他，一时皱了眉，很有些鄙夷。李成武摇头，我也不知，大约是曹家老六他们几个请来的。他说着，扫了一眼薛墨腰间悬着的腰牌，压低声音：“他如今可是得了宫中看重，已经是锦衣卫百户了。”穆安胜扫了一眼薛墨，眼中闪过不屑。要我说，还是他会打算，当初可是比我还要荒唐被揽的人，如今居然也似模似样的得了6品的职缺，还是锦衣卫。听说连他叔父钟义侯都要让他几分呢。穆安胜冷笑，趋炎附势之徒罢了。若不是仗着自己是皇后的外甥，他一个只会吃喝玩乐做赌的，能进锦衣卫当差？何况世家之中最是瞧不上锦衣卫的人，不过是群媚上欺下的走狗罢了。李成武见他神色不愉，也知情识趣的岔开话去，说起京城里别的风雅之事来。第7章解语花和刁蛮妻。等到穆安胜回府的时候，已经是夜里，他吃得有些醉了，一时忘记了前一日发生的事，不知不觉走到了依兰院门前，正要进去，却见丫头们进进出出，手里捧着汤药、毛巾、铜盆，很是着急的模样。他晃了晃神，这是怎么了？邱妈妈得了消息，快步出来，见他一身酒气，心里更是气得慌，语气也没了更多客气。大爷，今日郎中来瞧过了，我家姑娘是前夜气得很了，郁结于心，气虚血逆，若不好好静养，怕是要落下病根子了。姑娘方才吩咐了，自己刚嫁进门就被气得病成这样，一时实在是不想见人，还请大爷先去别处安顿，待姑娘身子大好了，再见面也不迟。穆安胜愣了一会，才明白这话里的意思，他居然要我去别处，这是幕府，不是度假。他是刚嫁进门的心腹，居然敢让我走，他这是疯魔了，不求着他留下，居然还要他走，难道是还没有闹够？邱妈妈眼皮都不抬，姑娘说了，若是大爷不答应也无妨，还请大爷去回了夫人，备车将姑娘连同陪嫁一起送回度假，又或是请度假人来接了回去也是可以的。穆安胜只觉得一股热血直冲头顶，恨不能扒开邱妈妈冲进去问问明白，杜若恒到底想要干什么？他是谁？是穆家长子，家世人品都是旁人高不可攀的，日后的前程自然也是不可限量。可她不过是商贾出身的杜家女，若不是家中有些财帛，现在怕是想要说一门好亲事都难。他居然敢让她走，一定是欲擒故纵，一定是他定然是打着这个主意，想要叫自己注意他的与众不同，所以才会闹出这些荒唐的事来。这样一想，穆安胜顿时觉得再合理不过了，心里原本受挫的自尊心也恢复了，甚至有些说不出的得意，嘴角露出一丝笑。他既然如此说，那么就由着他吧。说罢，转身昂着头朝着外边走去。等他闹够了，就该来求他回来了。看着他莫名其妙变脸，又干脆的走了，邱妈妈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脑袋，思来想去，最后还是进去与杜若恒说了。这穆家大爷也是古怪，先前瞧着还是满脸怒气，怎么一转眼又好了，还高高兴兴的走了。杜若恒早已吸了对穆安胜那点心意，自然也没有兴趣再去猜测他想什么，只是摇摇头，与邱妈妈说起别的陪嫁来。前儿把田庄地契那些压箱底的带走了，可还有这许多，还是得让那边府里使了人来。可这一回再用老法子，他们必然会留意到，所以杜若恒想了想，在邱妈妈耳边吩咐了几句，邱妈妈眼前一亮，答应着去了。云锦绣端着鸡汤过去沧浪阁的时候，才发现穆安胜已经在书房里住下了，春娇帮着铺了床榻，又挂了帷幔纱帘，点了香炉。胜哥哥，这是怎么？云锦绣看着倒像是自己受了委屈一般，又红了眼眶。可是杜家姐姐还不肯作罢吗？怎么能让你在这里住下了？穆安胜倒是不在意，沧浪阁里素来也备有床榻，他偶尔也会在这边住几日，倒是这种欲拒还迎的把戏成功的勾起了他的兴趣，不禁一再回忆起新婚那天夜里见到的杜若恒，那身家长的衣裙，简单的打扮，一双眼却是灿烂生辉，还真的有些与旁人不同。他这样想着，嘴角不由得也带着一丝笑意。他病了，郎中说是要静养，我先到这边住些10日。云锦绣看着他的笑，一时摸不着头脑，
怎么提起那个女人，他不但不气恼，反而有了笑容，心里揣测着，面上却是怯怯的。怎么会病了？昨儿不是还好好的？明日我去依兰院，若是姐姐有什么吩咐，我也能帮着照应一二。他说着，含着泪望着穆安胜，低低切切，只要能陪在胜哥哥身边，每日为你磨墨添香，陪你下棋奏琴，便是要我受再多委屈，也是心甘情愿的。这样的温柔小意，这样的娇柔动人，穆安胜轻轻叹息，伸手握住他的一双小手。你的心意我明白，不会让你委屈的。云锦绣那张巴掌大的小脸上满是红晕，也不知是羞的还是欢喜的。第8章，上赶着伺候人。第2日，他一早就去了依兰院，手里拿着块新做的汗金子。见到杜若恒的时候，盈盈拜下：“杜家姐姐。”看着他手里的汗金子，杜若恒在拔布床上吃着茶。这是做什么？我可不敢受你这样的大礼。我知道杜家姐姐怪我，不该在新婚之夜过来，惹了你动怒，这是我的一点心意，还望不弃。他捧着那张汗金子上去，眼波里满满是不安和胆怯。汗金子绣得不错，杜若恒看了一眼，却是笑了起来。当初的云姨娘可是穆安胜心尖上的人，从来也不做女工，更是与外人说了，自幼便是娇养在闺中，没舍得让她拈针拿线。她往日用的衣裙都是请了天香阁的一等绣娘给做的，却没想到她也有做小伏低，亲自绣了汗金子讨好的一天。顺手将汗金子丢在一边，杜若恒似笑非笑看着云锦绣：“多谢了，只是我也不好白拿你的东西，这么着吧，就照着平日里海棠他们给我做活积德的打赏，也一点不少的给你。”他换了海棠来，去取80钱给云姑娘，不能白白让人辛苦。海棠干干脆脆应着，很快就取了过来，递到云锦绣跟前。云锦绣这会子脸上紫胀，瘪着嘴几乎哭出来：“姐姐这是做什么？这是要羞死我吗？你怎么能？”他捂着嘴呜呜咽咽：“我是一片诚心来看姐姐，想与姐姐亲近，没想到你竟然如此羞辱于我，我还有什么脸面再见人？”他哭得那样伤心，几乎听不到身后的脚步声。杜若恒却是靠在银枕上，意态闲闲地看着地上哭得梨花带雨的云锦绣，还有后面皱着眉走进来的穆安胜，就知道他们不会消停，果然还是要来眼前晃，真是招人厌烦。这是怎么了？穆安胜是彩娟急急忙忙请来的，说是云姑娘进了依兰院，好些时候不见回来，怕又出了什么事，才请了穆安胜过来瞧瞧。谁知道他刚进门就看见这一幕，吩咐彩娟扶了哭得伤心的云锦绣。穆安胜望向拔布床上云淡风轻的杜若恒，看女子白皙平静的脸，一时有些恍神。这是出了什么事啊？锦娘怎么哭成这样子？她不是过来照拂你的吗？杜若恒嘴角露出一缕讥讽的笑容。穆大爷这话好不稀奇，我虽然病着，但身边有丫头婆子，外边有娘家，为何要这么个非亲非故的外人来照拂？若是她是穆家家中仆妇丫头，过来伺候也倒罢了，若是客人，哪有这样上赶着要来伺候人的？这一番话让原本哭得摇摇晃晃的云锦绣脸上煞白，哭得更大声了。穆安胜一时也不知该说什么，只能哼了一声，他也是好意，怕你因为先前的误会心里有芥蒂。杜若恒突然抬眼向他一笑：“既然是误会，那大爷不如送了她出府去吧，毕竟她可是个待字闺中的姑娘，若是坏了名声岂不是不好，日后又要怎么说清呢？”他话音未落，云锦绣已经脸上血色褪尽，身子一软，靠在穆安胜身边：“胜哥哥，我不能。”穆安胜望着杜若恒，竟然真有些犹豫，但还是小声安慰云锦绣几句，才又道：“他家中变故，如今只能留在穆家了，无论如何你都是正房奶奶，又何必与他计较呢？”看着他那一副语重心长道貌岸然的样子，杜若恒险些气笑了。他可真是无耻，当初他每对云锦绣不满的时候，他便是抬出这些话来说他是正房，应当大度宽厚，不该嫉妒。他便只能一次又一次看着云锦绣的得意，直到连他最后活命的机会都抢走了。如今他又一次说起这个，只当他还是那个委曲求全一心求他的杜若恒吗？他再不想看见眼前两个贱人，索性转过身靠在银枕上。我这头又发起昏来，还是得静养着。邱妈妈，海棠，送客吧。邱妈妈早就想打了这两个人出去，得了吩咐，毫不犹豫将两人连送带撵出去了。云锦绣这会子也不哭了，红肿着眼：“胜哥哥，我怎么办才好？杜家姐姐还是不肯容我，可我除了你，没有可以依靠的了。”他想起舅舅家那间连窗户都没有的下房，还有那永远也做不完的活计，身子哆嗦了一下，更是忍不住靠近穆安胜。穆安胜对着他的娇弱无助，却是有些失神。方才那女人竟然说要把云锦绣送走，看来还是嫉妒自己对云锦绣的好，所以才会说出这些话来，才会当着他的面羞辱云锦绣。他不是不在意，反而是故意如此的。他想着，嘴角不由自主弯了弯，看到云锦绣巴巴望着自己的样子，才干巴巴说了几句：“你安心，待过些时日，我与他好好说说。”云锦绣心里咯噔一下，他对眼前这位可是费了大心思，再清楚不过他的性子，只怕先前千般温柔，现在都有些做不得准了，这可怎么办才好？第9章，偷鸡不成蚀把米。
病了。宋夫人将手里的茶碗往桌上一磕，从鼻子里哼出一声来，这才刚进门就病了，真是晦气。就知道这种丧母之女不能娶，若不是杜家还有几分诚意，无论如何我是不会挑中这样的人家的。刘妈妈端过丫头捧上来的新茶，换下了旧茶。郎中说是气结于心，需要静养。笑话，他闹得这样不可开交，竟然说是气病了。宋夫人气得牙根痒痒，这传出去，指不定人家以为我们怎么样为难他呢。可不是，明日就是回门的日子，这样可怎么是好？怕什么？就该让杜家好好看看，也该给我们一个交代才是。话虽这样说，可他还是皱了眉头，脸色有些不大好看。话虽这样说，终究是面上不好看，终究那陪嫁还，刘妈妈小心陪着笑脸。宋夫人咬牙，胸脯起伏几下，这才挤出一句话：一会随我去依兰院瞧瞧。进了依兰院的宋夫人却是一脸慈眉善目，看着在榻上挣扎着要起身的杜若恒，还特意上前拦住了：你好好躺着，都是自家人，不必讲究这些虚礼。可怜见的，那日进门见你还好好的，怎么一两日光景就病了？宋夫人忧心忡忡，拉着杜若恒的手，连认亲礼都没能去。这若是让亲家知道了，岂不是要担心了？杜若恒垂下眼去，都是我的不是，我不该与大爷置气，还病成了这样，让夫人挂心了。宋夫人看他说话行事并不像是个不知死活的，心里有些纳闷，脸上却更是亲切。这是说哪里的话？身子要紧，先好好养着，只是明日回门。他叹了口气，原本该让子轩陪着你回去，好叫你父亲放心，可你病的这个样子，若是回去了，说不得见了面，更是让他不安心。不如我让人带个信过去，带过些时日，你病好了，再与子轩一道回去，岂不是更好？话里话外都是替杜若恒打算，可杜若恒心里再清楚不过了，他是怕自己回去把这些时日穆家的荒唐事说出来，杜家不肯罢休。不过他也不怕，微微笑着点头：好，有劳夫人了。对嘛，本来就是个刚出阁的姑娘家，能有什么心思，能闹出什么幺蛾子，还不是得乖乖听话。宋夫人满意的笑了，目光从房里的物件上一掠而过，又问起郎中来看诊的事来，请的是哪一家医馆，哪一位坐堂郎中，可有留下方子？杜若恒也不逼着他，让邱妈妈取了方子来，是回春堂的陈秋堂，燕京城有名的内科圣手。宋夫人干咳了一声，嗯了一声，似模似样的看了几眼方子，皱了眉头，怎么都是这些药材，连手乌、高离参都不见有，如何能够活气化瘀？她说着连连摇头：你这孩子还是未经事，这病可不能马虎，还得用上好的药材将养些时日，才能不留下病根。也怪我忘了，你刚嫁进门，身边伺候的也没有几个得力的，不像刘妈妈跟着我好些年，又是特意向宫中医女学过药膳，不如……他话还没说完，杜若恒满脸感激之色开了口：夫人说的是，他们几个哪里知道这个，还是夫人疼我，这样记挂着我的身子。你们还不谢过夫人，不仅要给我送了上好的手乌和人参来，还要让刘妈妈教你们学做药膳，这可是旁人想都不敢想的。邱妈妈与海棠、杜鹃几人忙向着宋夫人屈膝，多谢夫人。宋夫人险些被茶水呛死，咳了好几声：不是，我不是。杜若恒一脸真诚：夫人放心，我知道刘妈妈是你身边最得脸的，还要帮着你打点府里的事，也不敢多扰她，就每日抽空教上他们些便好。夫人这样疼我，我真是不知该怎么谢夫人才好。宋夫人强忍着，脸皮一抽一抽，听到这话正要开口，损失了上等手乌和高离参，怎么也该补偿些才对。可还没等他说话，只听杜若恒一气说下去：就等我好了，去万安寺给夫人求个平安符吧，保佑夫人平安顺遂。平安符？就谢个平安符？要走了上等手乌和人参？宋夫人险些被气得呕血，深呼吸好一会都说不出话来。偏偏杜若恒是个没眼力见的，见他那副模样，还追问：夫人这是怎么了？可是嫌弃平安符不够贵重？可那也是我一片诚心呀。宋夫人一个字一个字从牙缝里挤出来：怎么会，多谢你。她喘了好几口气，说话才利落点，脸上的笑容都撑不起来。我是想让刘妈妈过来你院子里帮着你打点打点，毕竟你刚进门，许多事也不懂。杜若恒笑眯眯：那可不成，刘妈妈在夫人身边伺候这么久了，想来离了她也不好，我怎么能为了自己就要了她来？就让邱妈妈他们每日过去学上一会就好。毫不犹豫就拒绝了，后边竟然也不再接这个话茬。等到刘妈妈扶着宋夫人出去时，她已经是气得两眼发昏，回到院子一气吃了2盏茶，才缓过来一些。夫人，真要送了手乌和高离参过去吗？刘妈妈不安地问。宋夫人闭眼坐着，好一会才阴沉沉开口：宋小不舍，大不得，先让他尝点甜头，只要能乖乖交出陪嫁，这点子东西算不得什么。可是今日他居然不肯让你过去，我原本打算叫你去帮着他打点陪嫁。宋夫人眼里露出阴狠的神色：你瞧他是真傻，还是故意如此？刘妈妈心里揣摩半天，终究还是摇摇头：奴婢也不知道，只是夫人怎么说也是她婆母，她怎么也不敢欺瞒才是。宋夫人有些拿不准，
思量许久，才吩咐刘妈妈待再过些时日，若是还不成，那她身子大好了，总是要回娘家的。那会子你带着人过去。既然软的不吃，索性就来硬的。进了穆家的门，他就得好好听话，万事以穆家为上。第10章，白费心思。你说夫人去了依兰院？云锦绣绣鞋面子的手停了下来，惊讶地望着彩娟。夫人不是瞧不上她，怎么会？彩娟摇头，她哪里能猜到，只听说是进去了好一会才出来，出来时候还是刘妈妈扶着才回去的。云锦绣更是疑惑，可打听出来了，夫人进去做什么？彩娟眨巴眼，依兰院看门的婆子是大奶奶从杜家带来的，奴婢问了好一会也不肯说。呸，她是你哪门子的大奶奶，连认亲礼都没有行？你没看见这府里上上下下都还叫她杜姑娘吗？云锦绣也懒得再柔弱，拉长着脸说道。彩娟忙改了口，是杜姑娘院子里的人嘴紧问不出来，只是听说后来刘妈妈亲自给依兰院送了一匣子上好的手乌和高丽参，说是夫人吩咐的。云锦绣的心顿时跌到了谷底，宋夫人这是认下这个儿媳妇了。她想起那一日在依兰院，杜若恒冷冷看着她，与穆安胜开口要她把自己送走嫁人的情形，若是真让她在穆家站稳了脚跟，岂不是真要把自己赶出去了？一想到这里，她心都凉了，把手上的活计胡乱一丢，我要去见圣哥哥，快替我更衣梳头，我要去沧浪阁。他慌慌张张冲到妆镜前，摸出自己那几只发钗在头上比划着。彩娟吓了一跳，忙上前去，姑娘，今日大爷出府去赴宴了，这会子怕是还未回来呢。那可怎么办？不成，我去沧浪阁等着，等圣哥哥回来。他哪里还能安心留在房里？一想到杜若恒得了宋夫人看中，他心里就火烧火燎。若是宋夫人也答应了要送他出去，那就是穆安胜也没法留下他了。他一刻也不能等了。只是他不知道，他这边刚出门，伺候他的粗使婆子便去了依兰院回话。去了沧浪阁。杜若恒吃着高丽参野鸡汤，饶有兴趣地弯了嘴角。婆子得了1两银子，笑得眼都眯起来，嘴里也是半点不留。是听说了夫人来过的消息，便急急忙忙出去了，说是要去等大爷回来。可还说了什么？不曾了，只是瞧着脸色很是不好。婆子如实回答。海棠送了婆子出去，杜若恒慢条斯理吃着鸡汤没说话。杜鹃鄙夷地说着，这位云姑娘听说从前也是有头有脸人家出身的，如今真是叫人不齿。杜若恒笑了笑，旁人不知道，他却是对云锦绣再清楚不过，他可是最娇贵的。前一世虽然因为家中败落，不得不做了妾，却有一颗不甘为妾的心，吃穿用度样样都要压过正房一头。这样的人拿穆安胜当救命稻草一般，唯恐自己会享受不了穆家的富贵荣华。邱妈妈在一旁嗤之以鼻，奴婢倒觉得她是舍不得穆家这么个富贵窝，不想出去过清苦日子罢了。妈妈眼光老辣，看人真是准。杜若恒很是赞叹，只是穆安胜便是再糊涂，也不会在这个时候收了他。毕竟他这正房刚过门，他纵然有胆子悄悄将人抬进门，却没有胆量新婚第3日就公然纳妾，否则不说杜家会不会答应，就是宠妾灭妻、家风败坏的名头也是担不起的。杜鹃撇嘴，那这位云姑娘岂不是白费心思？杜若恒笑了，也不能让她白走一趟不是。沧浪阁里，云锦绣在花厅里坐立不安，来回走动着。大丫头春娇告诉她，大爷一早就出门去，听说是世家子弟的宴请，回来怕是要很晚了。可是云锦绣执意要在这里等着，春娇只能在一旁伺候着。昨儿我让人送来荷包，盛哥哥可有带着？春娇知道穆安胜对云锦绣看重，也不敢怠慢，大爷让收着，带身上这个旧了再换。盛哥哥的贴身物件是谁收着的？荷包、山坠子这些都是请绣娘做的吗？听说穆安胜居然没有立刻就用自己做的荷包，云锦绣顿时委屈起来。春娇心头一跳，只得照实回答，都是奴婢收着的，大爷的衣袍是夫人身边的秋燕做的，袜子、鞋面、山坠子这些都是奴婢做的。云锦绣盯着眼前这丫头仔仔细细看着，见她身材窈窕，面容清秀，有几分姿色，脸色不由得有些不好看了。你伺候盛哥哥多久了？春娇低着头，奴婢是9岁到沧浪阁的，竟然在穆安胜身边留了7、8年了，还这样亲近。云锦绣心头一阵别扭，正要再问几句，却听外边小丫头快步进来招呼春娇，春娇姐姐，依兰院的邱妈妈让人带了话来，请你过去一趟。春娇愣神，叫我过去？是，说是那位大奶奶要见你。小丫头点头。这下子不止春娇，连云锦绣的脸色都变了，蹭地站起身来。她叫你去做什么？春娇迷茫地摇头，奴婢也不知，只是她也不敢耽误，匆匆与云锦绣屈了屈膝，就跟着小丫头出去了，留下如同热锅上的蚂蚁一般的云锦绣独自在花厅里。忐忑不安的春娇直到进了暖阁，给杜若恒行礼拜下时，都还战战兢兢不敢抬头。你是春娇，大爷身边伺候的大丫头？他听到一把有气无力的声音。是，奴婢是春娇。将头埋得更低。你抬起头来，让我瞧瞧，
大爷身边如何只有你一个大丫头？春娇不敢违背，颤巍巍的抬头，看见的是榻上靠着一位面上没有血色、素着头脸的姑娘，正打量着自己，慌忙又低下头去。从前是两个的，只是玉桃去年病没了，就只剩下奴婢一人了。看着眼前老实小心的春娇，杜若恒挑了挑眉，若不是他知道以后，还真要以为这丫头如面上看起来这般简单。瞧着不错，起来说话吧。让杜鹃给他搬了张绣墩，让他坐下说话。奴婢不敢。春娇连连摆手，恭恭敬敬地站在一旁。你是大爷信得过的，我便信得过，坐下说话吧。杜若恒露出一丝虚弱的笑容，我是想问问大爷平日里的喜好，毕竟我刚进门又病了这2日。春娇顿时明白了过来，眼前这位是想从他这里打听大爷平日的习性，怪不得这样抬举他。看来先前别人说这位大奶奶闹着要回娘家，也不过是装装样子闹一闹，心里终究还是想留在穆家的，不然也不会来问这些。他心里有了底，话也多起来了。大奶奶只管问，奴婢定然不敢隐瞒。杜若恒问了几件寻常的，便追问起他自己的事来。哪里人士？是家生子吗？什么时候去沧浪阁伺候的？春娇想不到又被问起这个，只得硬着头皮说着，是外头买来的，在沧浪阁伺候9年了，那算是大爷身边最得脸的了。杜若恒叹着气点头，怨不得通身的气派都与旁的不同，说话行事也体面。春娇那倒不敢，心里却是一团浆糊，又摸不清这是要做什么了。罢了，你是个玲珑心肝的，我也就不瞒着你了。叹气一口接着一口，杜若恒似是满腹惆怅。你也知道，我嫁进门才这2日，却已经病得下不了榻，连认亲礼都去不成。今日夫人来看我时还宽慰，让我好好养病，一句旁的都没有说，我这心里如何能过意得去？能嫁到这样的人家是我的福气，可我偏生病的这副模样。原本想从自己带来的里面挑一个，可是他们竟然没有一个用得上的。大爷来了2回，连多看一眼的都没有。杜如恒没好气地说着，更是扫了一眼房里伺候的杜鹃和海棠，满是嫌弃。杜鹃和海棠站在一旁，眼观鼻，鼻观口，好像没有听见一般。春娇听到这里，只觉得心扑通扑通跳得快了起来，不敢置信一般，飞快抬头看向榻上，唯恐自己是会错了意，又或是面对的是试探。却见杜若恒微微笑看着自己，并没有半点打量的意思。我今日瞧着你，总算是明白为什么大爷瞧不上他们了，身边伺候的竟然是这样出挑的。奴婢不敢。春娇口干舌燥，一时竟然不知道该说什么，只能躬身喃喃回答着。有什么不敢的？杜若恒摆摆手，海棠捧着个盘子上前来，里面是一对白玉串，这是我的一点心意，算是赏你的，日后要尽心尽力伺候大爷。春娇看着那对无瑕温润的白玉串，心跳如肋骨，却是不敢接。杜若恒笑得更是亲切，收下吧，待过些时日，我去回了夫人和大爷，摆上几桌，过了明路，将你抬了姨娘。姨娘？不是通房？春娇更是又惊又喜，瞪大眼望向杜若恒。杜若恒却像是身子有些撑不住，摆摆手，放心，你伺候大爷这么些年，必然不会让你委屈的。海棠将白玉串递到他跟前，这一次再没有犹豫，接过来干干脆脆磕头下去，多谢大奶奶，必然不敢忘了大奶奶的恩典。一双手将白玉串攥得死死的，这是他做梦都盼着的，终于要成真了。让春娇回去后，杜若恒又特意吩咐人翻了裴家的几块上好衣料子送去沧浪阁，交代了是给春娇姑娘做几件新裙子穿。送衣料子的丫头正巧与出了沧浪阁的云锦绣主仆擦肩而过，在他疑惑的目光中进了沧浪阁去了。第11章，耳背的李老夫人。新婚第3日是回门的日子，穆安胜一早让春娇给自己换了新衣袍，犹豫了片刻，还是去了依兰院。你身子可好些了？今日回门。杜若恒看也不看他一眼，端着药碗吹着热气。夫人昨日来了，说让我好生养病，已经让人带了话去度假，说是晚些时日回去。穆安胜嗯了一声，不知该说什么，颇为尴尬地坐着。见杜若恒不理会他，也恼了起来，起身就要走。大爷，且等等！却是被杜若恒叫住了。我有一事要与大爷商量。果然，终于忍不住了吧？穆安胜难掩心中的得意，不禁露出一丝笑，转头望向他，何事？杜若恒淡淡说着，我刚嫁进门就病了，洞房和认亲礼都没能行，瞧着这情形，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大好。想着大爷身边也不能没有人伺候，挑来选去，倒是觉得春娇这丫头不错，所以想给她个体面，抬了做姨娘，不知大爷可否答应？他要把春娇抬了做姨娘？穆安胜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直直盯着他。你在说什么？这倒是让杜若恒有些意外了。前世的他虽然对云锦绣爱如珍宝，却也不妨碍他纳了春娇和秋燕这2个姨娘，时不时也会去他们房里过夜，尽享其人之福。怎么如今不惊喜，反倒满脸惊诧？他可不信他会转了性子。春娇在你身边也伺候多年了，模样也不错，若是挑别的，未必有他这样妥帖。杜若恒将当初他拿来说服自己那春娇的理由，一字不落地说给他听。穆安胜这一刻
却觉得一盆冷水都投零下，还以为他是忍不住了，要求自己原谅，求自己回依兰院，可他居然是要抬姨娘。他刚嫁进门第3日就张罗着抬姨娘，他说不出心里是气愤还是不甘，跌了脸愤愤甩下一句随你，转身向着外边头也不回的走了。向用抬姨娘的是激他，没用，他若不服软，好好求他，他绝不会搬回依兰院。杜若恒莫名其妙，这是什么毛病？他前世逼着自己给他纳妾抬姨娘，如今主动替他办了，他反倒傲娇起来，也不知时不时撞邪了。不过他也懒得理会穆安生的奇怪反应，转头吩咐邱妈妈去给夫人回个话，就说大爷也是答应了的。宋夫人那里不是问题，只要是给儿子纳妾收通房，他没有不答应的。在他看来，那都是为了穆家开枝散叶的好事，开心还来不及呢。只是如此一来，有人要着急了。杜家人再次登门，这一回却是带着帖子来的，说是杜家3房里的老夫人，是依兰院那位的叔祖母。刘妈妈捧着帖子给宋夫人，听说病了，就急急忙忙过来看望。宋夫人瞥了眼帖子，眼前一亮，请了去花厅。既然是杜家的长辈，怎么我也得见一见。刘妈妈明白过来，听说杜家老爷自从先夫人故去，便不曾续弦，府里的事和姑娘的教养都是请这位3房老夫人帮着照看的，所以她就该知道轻重。我们穆家肯娶他们府里的姑娘，自然不是没有盘算的。宋夫人冷笑，看了看手上鲜艳的扣单，慢条斯理的说着。刘妈妈答应着，就去外边迎了客人。宋夫人到花厅的时候，就看见一位慈眉善目的白发老妪坐在位上，见了她来，正要让丫头扶着起来，被宋夫人快步上前拦住了。亲家老夫人，快请上座，你这是折杀我了。来的是杜家3房的老夫人李氏，见着宋夫人这样和气，也笑了起来。亲家夫人安好，我是来看衡娘的。声音大得离奇，吓得刚要坐下的宋夫人一个趔趄，险些摔下坐去。扶着丫头的手在坐起来的时候，只觉得腰疼的厉害，怕是闪着了。再看向李老夫人，却见她那张满是皱纹的脸上还是满满和气的笑容。夫人见谅，我家老夫人耳背，所以说话也是这样高声，吓着您了。身边跟着的丫头忙解释道。宋夫人脸色不大好看了，却还是强耐着性子与她寒暄。亲家老夫人身子可好？今年高寿呀？李老夫人侧着耳朵，像是专心在听她说话。等她说完，咧嘴大声道：亲家夫人太客气了，不要蒸年糕，茯苓桂花糕就好。把今年高寿听成了蒸年糕。宋夫人气得接不上话，登时垮了脸。这是什么？杜家好不容易来了长辈，却是个耳背成这样的。她不甘心，又拔高了声音：这门亲事，老夫人可还满意？装满？可别装满了，吃不了。李老夫人却是连连摆手，一脸着急：府里要吃什么没有？怎么能让亲家夫人这么费心？不要让他们装满了，就拿几块尝尝就好。一边说，还一边回头与自己的丫头说着：亲家夫人太客气了，我来瞧瞧衡娘，她还非要给我做茯苓糕吃，吃不完还非要装满给我带走。你回头告诉夫人，我牙口不好，不爱吃糕，爱吃燕窝粥，下回来准备点燕窝粥就好。要是血燕就更好了。宋夫人气得差点背过气去，脸黑得像个锅底，转过头去直喘粗气。杜家这都是些什么人？小的老的都不像是正常人。她再不想多说什么了，怕这位耳背的老夫人又听差了，索性摆摆手让刘妈妈赶紧送了她去依兰院。她要见杜若恒就让她见，别留在这里气人。李老夫人还大声连连道谢，一边扶着丫头慢慢往外走，一边还大声问着：亲家夫人这是知道了，下回要给我准备燕窝粥了？宋夫人恨不能自己堵了耳朵，顾不得腰疼，脚下步子飞快地走了，先前的打算也便全泡了汤。只是李老夫人年岁高了，在内院里走动也不方便，特意从杜家带了一顶小轿来，刘妈妈只好让几个仆妇帮着抬着往依兰院去。奇怪的是，那小轿看着寻常，楠木架子纱罗帘子也只坐了李老夫人一人，偏偏重得出奇，连轿杆都压得有些弯了，4个膀大腰圆的仆妇都抬不动，还是又叫了4个来一并帮着抬，才颤巍巍地往前进了。我们老爷怕轿子不稳，摔着舒老夫人，特意让人给这轿子底加了金刚，说这样才稳当。丫头陪着笑与刘妈妈解释，刘妈妈咂舌，果然说杜家是豪富，连顶小轿都要加上金刚底座，怕不得花不少银子吧。第12章，几家欢喜几家愁。到了依兰院，邱妈妈等人得了消息，急急忙忙迎了出去。李老夫人更是等不及，快步扶着丫头的手往里去。衡娘呢？衡娘怎么样了？怎么刚嫁进门就病得不能归宁？刘妈妈心里一紧，留了个心眼，打发抬轿的仆妇在外边等着，自己循着作陪的由头进了院子去。叔祖母杜若恒看着老夫人进来，眼泪便再也控制不住，起身就要下榻过去行礼。好孩子，好孩子，你这是怎么了？李老夫人也是眼里含着泪，上前一把扶住她，快别起来，身子要紧。扶着杜若恒的手却是微不可察的抬了抬，杜若恒这才瞧见了后面不远处探头探脑朝这边看的刘妈妈，心领神会的擦了泪起来，大声道：叔祖母，
快请坐下说话。李老夫人也隐去了眼里的泪光，侧耳高声问：什么？你说什么？又摆摆手，不要糕点。亲家夫人方才还说给我蒸茯苓糕了。杜若恒抬头看向后面的刘妈妈，那就有劳妈妈让人送了茯苓糕来吧。刘妈妈很是尴尬，矮矮的应着，只得转身往外去了。直到确定院子里再没有外人，李老夫人脸上的笑容才慢慢褪去，看着杜若恒难过地道：孩子，穆家究竟让你受了什么委屈？你竟然要用这样的法子。他的手轻轻摩挲着杜若恒乌黑的发，当初我便说这穆家不是一桩好亲事，只可惜你这孩子瞧着绵软，心里却是最有主意。说罢又是一声叹息。杜若恒垂下泪来，前世的叔祖母和父亲也是不答应这门婚事，他们对穆家的打算再清楚不过，只是杜若恒自己执意要嫁。只因为他曾在宴席上与他见过几面，他一身玉色长袍，俊秀高洁，让未经世的少女只一眼便心中再无旁骛。一直到他嫁进穆家多年之后，才知道所谓的高洁无华、出尘脱俗，都不过是华美的外表，而内里早已是阿杂污秽了。叔祖母，我错了，不想留在这里了。历经两世，他终于说出了这句压抑太久的期盼。好，好，叔祖母与你父亲一定想法子接了你回去。李老夫人拍拍他的手，坚定地道：我这就回去与你父亲商量，请人登门与他们说和离。杜若恒却是摇头：不能，这个时候我不能把陪嫁留给他们一分一毫。他握着李老夫人的手，那些都是我父亲辛苦赚回来的银子，凭什么留给这群豺狼？李老夫人望着他：那你想怎么做？杜若恒撒娇般摇着他的手：您帮我与父亲说说情，让他借给我2处铺面，我有大用处。看他那副红肿着眼眶却还笑着的模样，李老夫人心软的不成样子。好，好，我替他做主了，你要哪个就给哪个。一句也不问他是要做什么，全然信任他，就知道叔祖母对我好。杜若恒靠在李老夫人身旁，低低声说着，这样的温暖和关怀，他已经错过了一生，这一世他绝不再犯傻。李老夫人走的时候，杜若恒还是送出门来，只是让海棠扶着他，脸上难掩虚弱之色。叔祖母，您回去与父亲说，叫他宽心，我在这里极好。话还没说完，咳了好几声。李老夫人像是听不明白，但看着他那副样子，一脸心疼。你进去吧，快些进去躺着，我明日还来看你。外边等着的刘妈妈登时觉得头大，这位亲家老夫人还真是不见外，不仅在依兰院做了快2个时辰，用了饭还打包了1提篮茯苓桂花糕，更是毫不见外的吩咐刘妈妈下一回准备雪燕粥。原本只想糊弄他几句送走了就好，没想到他竟然一点客气都没有，就这样说明日还来。几乎可以想象宋夫人一会知道了会气成什么样子，可他也没法说什么，只能看着李老夫人坐进小轿里面去，吩咐仆妇抬了那顶重的压人的轿子送出门去。盛哥哥要纳妾了。云锦绣慌得手里端着的茶碗都摔到地上，砸了个粉碎，却也顾不得了。不会的，不会的，他答应我，待过些时日就要求夫人出面抬了我进门的。他不断摇头，泪珠一串一串掉下来，看得彩娟都有些不忍心。是沧浪阁那边传出来的，说是杜姑娘回了夫人，要把春娇姐姐给抬了做姨娘，已经让人收拾院子厢房去了。居然是春娇！云锦绣想起那日在沧浪阁里看着的春娇，眉目清秀，身姿纤细，穆安胜又将她留在身边这么些年，分明是早就打算收在房里的。可是穆安胜答应过抬她做姨娘的，如今却让春娇抢了先。胜哥哥呢？他可曾答应？他抱着最后一点希望，急忙问道。彩娟一愣，大爷自然是知道的，说是昨儿就留了春娇在房里伺候了。云锦绣如同五雷轰顶，身子一软，跌坐在地上，许久都起不来身。彩娟吓得赶忙上去扶着她：姑娘，姑娘。云锦绣咧开嘴，哭出声来：不，我不要回去，我不能回去。回去？彩娟不明白，被她的哭声吓着了。这位姑娘不是素来温温柔柔、娇羞孱弱的，可这哭声着实吓人。她哭着哭着，忽然像是想明白过来，起来抹了一把泪，直起身子：我要去沧浪阁。走了2步，又掉回头来：帮我把衣裙换了。彩娟愣愣的看着云锦绣在香笼里拼命翻找，将那几条衣裙挑来选去。姑娘这是要找什么？衣裙都在这里了。拢共就那几条衣裙，还都是来了幕府蹭着穆静轩和穆静云的光做的。云锦绣找了半天，也没能找出一条能够让穆安胜眼前一亮的裙子，丧气的坐下：这些都穿过了，怎么能衬托出她的容貌？去拿点银子，让采买的婆子帮着买块消纱料子来。当年她就有过一条消纱的裙子，穆安胜见过很是惊艳，说她有如凌波仙子。彩娟苦着脸：姑娘，最后的20个钱昨儿已经给了处理张婶，加了一碟子猪头肉吃了不是，已经没有银钱了。几片猪头肉，姑娘一气儿吃完了，她连点油荤都没沾上。云锦绣如同泄了气的皮球，软趴趴坐在那里，这可怎么办才好？难不成就这样看着穆安胜纳妾抬姨娘，自己又要被送回舅舅家去？何况消纱料子可不比寻常，
一匹怕不是要好几两银子？府里除了夫人、三姑娘和四姑娘，也只有1-2条消纱的裙子，上哪里去弄消纱料子？他话没说完，云锦绣却像是想到了什么，一咕噜爬起身来，快步冲了出去。彩娟忙跟上，一路追问：“姑娘这是去哪？等等奴婢啊！”粗使婆子正在院里洒扫，看见这情形，忙丢了扫帚，远远跟在后面。这可是能拿赏钱的事。第13章，女为越级者偷裙子。焦彩娟惊讶的是，云锦绣没有往沧浪阁去，反倒是朝着南院下房那边过去了，一路上还遮遮掩掩躲着人。彩娟也不敢再唤他，只能跟在后边一路过去。到了洗衣房门外，云锦绣停住了步子，四下张望了一番，与彩娟道：“你进去寻到三姑娘院子里送来的那一盆衣服，给我端过来。”彩娟当时就傻了：“姑娘，你这是？”云锦绣这时候已经如同疯魔一般，咬牙说着：“快去！昨儿三姑娘穿了那条消纱的裙子，今日必然已经送来洗衣房，你去寻到拿过来给我。”彩娟差点哭出来：“姑娘，这怎么使得？这若是被三姑娘知道了，怕是要揭了奴婢的皮。她怎么也没胆量干这个事。府里谁不知道三姑娘、四姑娘把自己的衣裙首饰看得要紧，丫头们便是不小心磕着碰着都要挨上几巴掌，更何况是偷。”云锦绣瞪着她：“我不过是借用，明日就还给她，有什么打紧？还不快去！”彩娟摇头，哭着求饶，怎么也不肯去。到了这个节骨眼，云锦绣也顾不得了，一跺脚：“那你在门外给我看着，我自己去取。”就这样一头钻进了洗衣房去。彩娟唬得到处看，唯恐被人瞧见了，又怕云锦绣在里面被人拿住了，自己站在这里岂不是被连累？当时觉得如同站在炭盆上，站立不安。最后没法子，她寻了一处树丛挤了进去，蹲在里面，嘴里低声念着菩萨保佑，心急如焚地盯着洗衣房里。直到好一会之后，就听一阵急促的脚步声，云锦绣抱着一包衣服冲了出来，健步如飞，全然没有半点平日里柔弱的模样。看见他从花丛里探出头来，吼了一声：“还不快走！”话音未落，已经跑出去10余步了。那架势怕是寻常粗使的仆妇都自愧不如。彩娟手脚发软，忙跟在后面，头也不敢回的撒开脚丫子拼命跑，心里却是觉得这跟做梦一般，想都想不到会发生这样的事。粗使婆子远远跟着他们，躲在树后，亲眼看着这主仆二人跑出老远才放慢步子。还有云锦绣怀里死都不肯撒开的消纱裙子，差点把眼珠子掉出来。这是偷裙子！只是惹得芳心碎了一地的穆安胜并不知道发生了这些，他一早就被李成武请了出去。这一回是长兴侯张家设宴，为老侯爷祝寿，世家子弟尽数到席，连张淑妃所出的五皇子也特意前来给外公祝寿。方才五皇子请你一道过去行酒令，你如何推辞了？李成武好奇地凑到穆安胜跟前，淑妃生了小皇子后，深得万岁爱重，让五皇子随东宫一起殿前听政，这可是从前未有的。穆安胜看着上席坐着与众人吃酒赏乐的五皇子，淡淡一笑，行酒令不过是取乐的雕虫小技，该寻薛百户最合适。嘴角带着点讥讽，看向另一席上的薛墨。李成武沈笑，倒也是，万岁都曾夸赞你才学不俗，日后必然是要入东宫文华堂为太子近臣，如今也不好与五皇子太过亲近。穆安胜笑着没有开口，心里却不以为然，他可不怎么看好东宫。虽然郭皇后是当今万岁的结发妻，太子也是嫡长子，入主东宫多年，原本该是牢不可破的，可如今情势有些不一样了。淑妃张氏自入宫后就深得看重，先是生下五皇子，前些10日又生下8皇子。淮安侯张鹤信又是掌着工部，修建运河，御区有功，万岁加赏加封官文殿大学士。如此以来，下一步入阁便是唾手可得了。而郭皇后却是多年无宠，膝下除了太子再无别的子嗣。英国公府虽然掌着辽西兵权，却被万岁忌惮多年，处处掣肘，只敢蛰伏不起。太子少傅之职空缺多年，万岁连挑选的意思都没有，太子也被教养的只会吃喝玩乐，正是一窍不通。想必东宫易主是迟早的事，他可不想搭上东宫那艘沉船，想要从龙之宫，那么五皇子是不二之选，但不是现在。而他瞧不上的薛墨，此时正与同席的智头做赌，他手气极好，把郑国公府六爷长满几个给喝得5迷3道的，最后一杯险些吐出来。不成，二哥的手气太好了，我实在是喝不动了。长满舌头都不利落了，连连摇头。与他一样迷糊的是兵部尚书府赵子云，圆滚滚的身材伏在案几上，不断打着酒嗝。我也不成了，咱们还是换一样。薛二哥今日这手气不得了。同席的几个也是醉得头摇尾巴晃，连连附和，要薛墨换一样做赌。薛墨却是云淡风轻，脸上连半点酒意都没有，手中的骰子灵活的在指尖转了2圈，放在了案几上。那你们挑吧。长满摇摇晃晃坐直了身子，去拿头壶来，5中3为胜。赵子云笑了，白白胖胖的脸上眼睛眯成一条缝，这个我最拿手。从前我爹就老是逼着我们学骑马弓箭，我们就拿剑玩投壶，还把我二哥的那套金漆鞍辔给赢了回来。若是叫赵尚书知道，
怕不是又要打你板子了？旁边几个哄笑起来。怨不得旁人笑，赵家世代武将，祖上更是跟随英国公麾下南征北讨，战功赫赫。可是到了赵子云这一辈，却是丢了脸面了。他们兄弟三个，一个喜欢经商，一个喜欢诗文，赵子云就更是不成样子，文不成武不就，就爱吃喝，胖得像个小圆球。薛墨看着他们，弯了弯嘴角，不急不缓喝了杯中酒，赌可以，得下注。常满摸出腰间的荷包，二哥你说要多少银子？薛墨抬眼，银子没意思，要赌就赌点不一样的，把你家祖上留下的那套《巫峡山雨图》拿出来做赌注就很好。常满一下子苦了脸，二哥，你这不是难为我吗？那幅画我爹平日里像个宝贝似的收着，连我都见不着，又哪里拿得着？那就没什么有趣的了。薛墨打了个呵欠，银子谁没有，输了也没什么大不了的。赵子云却是来了兴趣，薛二哥，你打算拿什么下注？薛墨挑眉一笑，招了招手，身后小童捧了个精巧玲珑的锦匣上来，放在跟前，他也不打开。清玄真人你们听过吗？那老道不是从前老是进宫去给太后和万岁祈福的？赵子云酒醒了些许，说话也利索许多。就是他，先帝时召他进宫，西北大旱时候还命他前去求雨，后来敕封大威紫金光禄国师，最擅长丹服之术，连万岁都曾命人特意去青龙山求取他的丹药。薛墨这下倒是不吝啬话语了，与他们细细说着，这里面是一枚清玄真人亲自炼的延年益寿丹药，我拿它下注。一时间众人都瞪大眼看向那只锦匣，想不到还能有这样的好东西，更想不到薛墨竟然会拿它来下注。第14章，拿仙丹来做赌。这下子不仅是他们几个，其余宴席上的人也都往这边看了过来，很是好奇。常满惊讶的把那匣子左看右看，这可是十分难得的，听说这老道士早就不炼丹了，万岁让人去求丹，他也只给了一枚，你这竟然还能得了一枚，这样的东西快收起来，怎么还能拿来做赌？在座的人都知道，这些年万岁因为年岁大了，身子越发不如从前，太医院的汤药不济事后，对这些道家金丹也更是依赖，时时命人从各处道观求丹，就是为了能够健体延寿。一时间众人对这枚丹药看得越发眼热起来，连坐在上席的五皇子都不禁放下酒杯，往这边看了过来，目光停留在了那个锦匣上。薛墨却像是没有察觉，只是将锦匣往前推了推，懒洋洋地笑道：你们若是拿不出像样的赌注，我可就不玩了。常满苦着脸，二哥，别人不知道，你还不知道吗？我哪里有你瞧得上的玩意儿？有2个过得去的，还是你给的。赵子云挠了半天脑袋，我也没有。薛二哥，你这可是难为我们了。薛墨看着他们几个那副愁眉苦脸的样子，笑着就要收回锦匣。那咱们还是老老实实喝酒吧。话音未落，上席的五皇子开口笑道：燕灵，不如我与你赌一把吧。他解下腰间一块玉佩放在案几上，来给外祖贺寿，倒也没有带什么贵重之物，只有这块玉佩是当初皇祖父赐给父皇，父皇再赐予我的，不知可能下注。在座的脸色不由得都是一变，没想到五皇子连御赐的贴身玉佩都拿出来了，看来是对那枚金丹十分感兴趣，想要得到手。原本与李成武几人谈论秋闱之事的穆安胜也听到了，望向薛墨的目光更是鄙夷不屑，冷笑了几声。李成武倒是饶有兴致看看薛墨，又瞧了瞧五皇子那边，笑着点了点那只锦匣。过些时日就是万寿节了，看来五皇子是看中这枚金丹做献给万岁的寿礼。穆安胜脸色微微一变，也盯向那只锦匣，但很快又转过脸去，哗众取宠罢了。到时候朝中陈宫、京城勋贵都要献寿礼，谁不想拔个头筹，博得万岁赞赏？可是穆家如今的情形，他心里越发冰凉，更是眉头紧皱。那边的薛墨已经笑了起来，殿下赏脸，我自然是不敢推辞，只是赌注太过贵重，实在是有些。五皇子扬眉，大方地摆手，无妨，愿赌服输，不必在意这些。薛墨大大咧咧笑着，起身抱拳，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下人早就端了3耳陶瓶出来，又捧了8支羽箭送到五皇子和薛墨跟前。五皇子起身，让伺候的人帮他撩起袍摆，挽好衣袖。素来听说燕灵是行家，蹴鞠斗犬样样都拿手，今日可要讨教一下了。他信步到堂中，拈起1支羽箭，信心满满投掷过去，一发入瓶，没有半点拖泥带水。周围一片叫好声。看着五皇子连连致重，常满凑到薛墨跟前：二哥，你这枚金丹怕是保不住了，五殿下这手看着不比你差呢，从前倒是不曾听说过。薛墨却是一点也不担心的样子，笑眯眯看着场上的五皇子：五殿下的本事可不止这么点，你好好瞧着吧。五皇子手中的8支羽箭投掷完毕，居然入了5支，还有2支入了虎耳，众人都称赞不已。从前五皇子都是在宫中甚少出宫走动，也只听说五皇子有才名，深得翰林院几位大儒夸赞，没想到连投壶做赌的技艺都这样出色。到了薛墨上场了，大家也就没有太多期待，毕竟8支羽箭进了7支，几乎已经不可能赢了。
那枚金丹五皇子势在必得了。五皇子面带微笑，气定神闲地坐回席上，等着看薛墨投壶。当啷，第一支羽箭居然落空，落到了三耳屏的后面。这下岂不是更没有悬念了？五皇子赢定了。众人一时议论纷纷，看着场上的薛墨都是摇头，也有人小声说薛墨是不是有意要输给五皇子，不然怎么会连瓶子都没有碰到？薛墨却像是听不见一般，咧嘴笑了笑，伸手取过剩下所有的羽箭，将它们一齐拿在手中，就那样毫不犹豫投掷了出去。就在所有人吃惊的目光中，那7支羽箭居然顺顺利利全部入了瓶中，甚至那瓶身稳当的半点都不曾晃动。7发全中，还是一次性之中的。结果已经不需要再多说了。五皇子脸上的笑容顿时全部褪去，沉沉地看了一眼薛墨，才吩咐人把自己的玉佩送了过去。薛墨起身道谢，多谢五殿下。五皇子已经没有再与他说话的心情，摆摆手，转过脸与老长兴侯说起别的事来，一副不放在心上的样子。赵子云却是有些不安，凑到薛墨跟前，薛二哥，这怕是不好吧？那是御赐之物，又是五殿下的贴身之物，你赢了去怕是会惹来麻烦呀。薛墨笑了笑，放心，我也不过是好奇，把玩个1、2日就送回五殿下那里去了，哪里还敢真的留下？赵子云松了口气，低声说，那就好，那就好。长满素来心大，大咧咧的端起酒杯，那有什么？这可是五殿下自己拿出来下注的，二哥赢得堂堂正正，还能有什么麻烦？不过二哥这一手投壶的本事，我是真要好好学一学，就方才那一下，真是了不得，我想都想不到。薛墨哈哈笑着，将那枚赢过来玉佩拢在袖子里，与他们继续吃酒宴乐。宴席一直到夜半才散，薛墨与众人告辞，上了马，慢悠悠出了长兴侯府，向着南城而去。直到长兴侯府已经远远被甩在身后，看不见旁人的车马，他才慢慢坐直了身子，唤了一声身后的小童，金定。圆脸的小童忙骑马上前来，二爷，那块玉佩送去老吕那里，跟他说瞧仔细了，不能有差错。薛墨的声音没有了平时的懒散，带着敲冰夹玉的干脆冷清，一双眼透过夜色更是银然生辉，将那枚玉佩丢了过去。小童答应着，稳稳接住了，却又问，那枚丹药呢？薛墨轻笑一声，你吃了吧。小童瞪大眼，我？那老道士早已老眼昏花，连丹炉都看不住了，哪里来的丹药？那是梅糖球。薛墨抖了抖缰绳，胯下的马也加快了步子，趁早吃了吧，不然该化了。小童愕然，好半天才反应过来，哭笑不得地跟了上去。第15章，不争气的父母。回了府的穆安胜一脸阴沉，烦躁地在书房里来回踱步，思量许久，终于开口唤了随从过来，去看看侯爷在不在府里，就说我有事要与他商量。平日里父子两个甚少见面，穆志峰平日不是在外边吃酒宴乐，就是去几位姨娘房里，连前院都甚少去。穆安胜自小也与他不亲近，自然也很少见他。所以穆志峰听说大儿子要见自己，很是惊讶。他难得清闲，便让穆安胜现在过去。父亲，万岁的圣寿就要到了，宫中已经安排了宫宴，到时候各家都要送上寿礼。穆安胜也不愿与他废话，上来就开门见山。穆志峰嗯了一声，摸了摸下巴上的3缕长须，的确如此，就没有下文了，丝毫不提要备什么寿礼。穆安胜对父亲再了解不过，知道是怕提到钱，也只能忍着气往下说。今日长兴侯府的宴席上，各家都已经准备许久，此事不可大意，父亲还是要拿定主意，就算不想争个高下，也不能叫人小瞧了才是。穆志峰看着儿子急切的样子，皱了皱眉，前些10日你外祖家不是送了一对寿山石石料来，说是你母亲特意挑了做万寿节寿礼进献入宫的，若是不成，从库房里再挑几件就是了。他说着就要起身，你去安排吧，我还要去趟醉仙楼，还有几位你的叔伯在等我。看着父亲头也不回的走了，穆安胜只觉得心灰意冷。他早就知道父亲是什么性子，宁可花时间花钱去听戏吃酒，也不肯多费点心思打点家中的事，所以穆家在他手里才会每况日下，沦落到要算计陪嫁娶亲的地步。他也不愿再浪费时间在父亲身上，索性进内院去见母亲宋夫人。宋夫人也是为难不已，从前倒还有些难得的稀罕物件，只是都已经。那对寿山石石料还是你外祖家费了不少心思寻来的，若是送进宫去，只怕还要另寻工匠雕铸。他含含糊糊说着，还是想想别的法子。穆安胜原本也看不中那对寿山石，料子并不算好，斑驳有杂质，偏偏外祖家当成名贵之物送来，还从母亲手里要走了不少银子，他哪里能挑中那个？实在不成，多花些银子去集宝斋里寻摸一件玉器送上去，那许多寿礼，万岁也未必能留意。宋夫人咬咬牙，还是与穆安胜说着，如今他已经是焦头烂额，铺面已经不能再变卖了，不然后面组里面查问起来，怕是难以交差，让外边知道穆家既然要变卖铺面，更是不好。公账上也被穆志峰支走了大半银子，剩下的还得支撑府里的开销，能动用的着实不多。但是要让他用陪嫁贴补，那是万万不可能的，所以
他宁可让穆安胜支了银子去买，至多是后面从几位姨娘房里克扣出来。穆安胜看着如意算盘打得飞转的母亲，只觉得无比厌烦，皱眉冷冷道：“那几家也是要送的，若是叫人瞧出咱们府里送的不如他们，日后怕是要落下笑柄了。”宋夫人脸色变了变，终究是放软了声调：“那怎么办才好？真要上好的物件，大都是家传的，就是现找也要时间呀。”他说着，又忍不住诉起苦来：“你也知道的，咱们府里的好东西早就让你父亲给弄走了，如今那些哪里还有用得上的？”穆安胜冷笑：“母亲手里也有，不过不愿意拿出来罢了。”宋夫人一时白了脸，好半天才强撑着笑脸说起来：“我倒是有个主意，杜家送来的陪嫁单子上有不少好东西，挑1-2件送上去，岂不是正合适？”这倒是穆安胜没想到的，一时拧着眉头思量了起来，片刻后才起身来。这终究是内院的事，还是听母亲安排。宋夫人看着儿子出去了，叹了口气，又冷了脸，唤了刘妈妈过来：“这几日依兰院那边怎么样了？”刘妈妈撇嘴：“那位李老夫人日日来探望，说是身子见好了。李老夫人耳背又腿脚不方便，每日还要仆妇抬着她那顶重的吓人的小轿来回走动，吃了血燕粥又要吃鲍鱼盏，连喝茶都要上好的老君梅。宋夫人实在受不了，每日躲着她，只当不知道，连刘妈妈都不敢再过去打探了，就怕被她碰上了，又要吃什么稀罕物。”宋夫人哼了一声，心里肉疼不已。今日那老太太来了没有？刘妈妈摇头说：“是见自家姑娘身子好些了，就不来叨扰了，等着大爷跟他家姑娘回门呢。既然好起来了，怎么今日还不见过来？”宋夫人拉长了脸：“难不成晨婚定省的规矩都要自己教？说是在准备给春娇抬姨娘的事，还打发人去账房要支领银子置办物件。”宋夫人顿时脸拉得老长，是她身子不济事，又是她房里抬姨娘，如何能要公账上出银子？刘妈妈也不好说什么，只能在一旁立着，一个个的张嘴就是要钱，只当我是摇钱树一般，我哪里有银子给他们使？她一想到丈夫那几房姨娘个个穿金戴银，自己却是守着个烂摊子，心里就更是恼怒。刘妈妈眼珠咕噜一转，凑上前去：“夫人，如今大爷已经娶亲，照说这府里也该让大奶奶帮着拿主意管管事了，也不能事事都还靠着您吧？”宋夫人一怔，旋即明白过来，眼前大亮，说得不错，她嫁进门可不就该帮我分担这些，日后还要做穆家宗妇，怎么能不学会当家理事？一时间，她觉得自己头顶上的乌云都散开了，为难的是瞬间迎刃而解，还有什么比这个更好的理由？她片刻也等不得了，起身来，让那几个管事的妈妈带着账簿子、钥匙和对牌，随我一道去依兰院。第16章，养废了的太子。云锦绣几乎要冻僵了，她已经在沧浪阁的花池边等了好几个时辰了，单薄的萧纱裙子根本抵挡不住深秋的寒意，整个人都开始瑟瑟发抖。姑娘，要不咱们还是先回去吧。彩娟也冷得牙齿发颤，说话都不利索了。她穿的不少，但是云锦绣让她站在风口替自己挡着风，被冻得有些迷糊了。盛哥哥还没有回来，那几个丫头说他出府去了，这个时辰了，也该出来了。云锦绣瑟缩着，不断喝着气暖着手。他这几日不是出去赴宴，就是去了夫人那里，怎么会连见我一面都不成？他委屈极了，先前还是事事都想着自己，怎么忽然就见不着了？彩娟现在已经想不到什么话安慰他了，只能勉强说着：“姑娘，再等下去，怕是身子受不住，要受了风寒了。”主仆二人正说话间，沧浪阁外边有了动静，脸色阴沉的穆安胜带着随从大步过来，院子里的丫头们忙上前迎着：“世胜哥哥，快扶我一把，我要过去。”云锦绣如同看见救星一般，一把拽住彩娟的裙子，让她扶自己起来。彩娟矮矮答应着，奈何身子都冻僵了，实在是不灵活，好半天才转过身去，伸手要扶她，却是一个没站稳，自己拽着云锦绣跌成一团。哎呦！云锦绣花容失色，被彩娟重重压在下边，差点嚎出声来，眼睛却还是盯着那边的院门处。她得去见穆安胜，不能让他抬了春娇做姨娘。可惜天不从人愿，春娇这会子正羞怯怯的出来迎着穆安胜，替他解了披风。大爷回来了，已经让处理做了羊肉锅子，还备了一壶菊花酒给爷去寒气。穆安胜让人打听了其他几家送的万寿节寿礼，越发觉得不能马虎，又因为穆志峰夫妇的不在意，心里更是气恼。但见春娇如此体恤，终究是脸色缓和许多。他嗯了一声，带着春娇几人向院子里进去，全然没有发现不远处花池边的主仆二人。春娇步子慢些，落在了后面，却是在吩咐人关闭院门时，有意无意的回头看了一眼，分明是望向云锦绣这边，可是一转眼就头也不回的进去了，就像是没瞧见一般。云锦绣愣了愣，回过神来，又气又急：“盛哥哥，盛哥哥！”奈何彩娟冻得手脚不灵便，好半天才笨重的撑起来，赶紧从地上扶了云锦绣起来，看见的就是已经关上的院门。府里的人都说春娇姐姐要当姨娘了，沧浪阁里的丫头都听她的吩咐。彩娟也瞧见了方才那一幕，低声嘟囔着：“
姑娘想见大爷，怕也要他答应了才成。贱婢！云锦绣捂着胸口，气得直喘粗气。这还没当上姨娘呢，要是真让她当了，以后自己哪里还有出头之日？五皇子让人送来的帖子，并没有让薛墨感觉到意外，他露出一丝笑容，把帖子放在一旁，换了金锭过来。铜钱把玉佩送过去的时候，武殿下可曾说了什么？武殿下只是问了爷这些时日在忙什么，又说过几日王府设宴，请爷过去热闹热闹。薛墨挑了挑眉，什么由头？说是武殿下新得了2本古籍，请了去鉴赏一番。金锭说着，说是请他去赏鉴，终究还是为了那颗金丹，不然怎么会请他？他可是郭皇后的外甥，当今太子的表弟，而淑妃与五皇子最想扳倒的就是皇后与太子了。金锭凑上前，到时候真要去吗？薛墨笑了，我这胸无点墨，只会吃喝做赌的浪荡子，哪里看得懂什么古籍，自然是不能有辱斯文了。金锭嘿嘿笑了，我就跟银炳说爷是不会去的，他偏不信，还说爷都把玉佩还给武殿下了，就是为了留个人情，必然是要去的。薛墨看着小童兴奋的模样，无奈的用帖子敲了他头一下，去让铜钱备马，随我去东宫一趟。金锭摸摸头，撅着嘴答应了。退出去时又想起一事来，银炳说打听到燕京城里有一处铺子里，说是收藏了一枚道家金丹，只是不肯卖。薛墨来了兴致，竟然还真有，是哪一家铺子？说是灯市口的杜氏奇珍坊。那掌柜的说那枚金丹是东家花了不少银子收来的，就是为了做个镇店之宝留下，不肯出手呢。杜氏奇珍坊，那不是户部郎中杜富贵家中的铺子吗？薛墨想了想，倒是记起来了这一位东家是谁。也罢，明日去杜府拜访一下才好。东宫清明殿里歌舞升平，12教坊的乐师们鼓乐吹笙，舞姬们鲜艳魅惑，舞成一团团盛放的花。太子紫金蟒袍松了衣襟，歪在席上，手里的酒杯都有些歪歪斜斜，洒在衣袍上犹不自知。听宫人通传薛墨来了，太子也只是摆摆手，让人唤他进来，一双眼却是落在舞姬雪白的肌肤上，脸上都是迷迷的笑。殿下！薛墨抱拳拜下。太子这才抬眼看向他时，醉眼迷离，是燕翎呀！快来，这可是我让教坊新编的折腰舞，你瞧瞧如何？这几个舞姬都是我让人千挑万选的，无论模样身段都是一等一的，在教坊里都挑不出更好的了。你瞧那细腰，这才配得上折腰舞吗？他说着，跟着古月眯着眼直拍手，原本颇为俊美的脸上，由于沉湎酒色，已经满是灰白。薛墨照着他的话，在席上坐下，没有开口，先敬了他几杯，才缓缓开口：殿下，我这2日发现个稀罕物，只是……他看了看左右，一副3缄其口的神秘模样。太子挑眉笑了：是什么稀罕物，还能让你如此看重？是珍宝，还是美酒？薛墨摇头：都不是，是难得的美人。太子见他不肯说，便摆摆手：都下去，我倒要听他说说，什么了不得的美人，还能比这群更美吗？萤火之光如何能与那位美人相比？乐师与舞姬们都停了下来，屈膝告退出去了。店里只剩下几位在太子跟前伺候的。太子看看他们，也摆手让他们出去，都出去，不然他怕事不肯说。薛墨一笑：殿下恕罪，实在是怕传出去，又被那群混账给抢了先。伺候的几个这才屈膝退下。直到殿中只剩下太子与薛墨，四下里也都安静了下来。说说吧，有什么事这样急着进宫来？太子脸上原本的醉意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冷静持重的神色，干净利落的开口。薛墨神色也正经起来，从袖中取出一封密函送上前去。英国公让人送到我这里的是大同府、宝庆府几地的督府卫所调任，原本郭家的部下故旧大都被撤换，在这2地剩下的人不多了。太子将密函接过来，一目十行看完，将它放在一旁的烛台上点燃烧了干净，语气冷冷：看来他们还是等不及了，连多等2年，等到外祖年迈过世，英国公府示威都不肯了。薛墨目光深沉，神色凝重：国公带了话，让殿下务必小心，过些时日就是万寿节，他们必然不会轻易罢休。娘娘抱病不出，他们怕是会对您身边下手。太子轻笑一声，眼中却是没有半分笑意：无妨，我如今不过是个养废了的佣人，他们已经不大看重我了，便是动手也没有从前那样用心，我自有办法应付。只是母后已经避居静安殿多年，早已不过问6宫之事，可他们还是不肯放过他。太医院都是他们的人，说不得什么时候。太子一字一句说着，强压着心头的痛苦：若是不能护住母后，我枉为人子。殿下还请千万忍耐，如今情势复杂，不可冲动行事。薛墨低沉地说着：宫中我已让人盯住了静安殿，进出之物都会格外小心，必然不会让他们得逞。太子苦笑一下：这些年多亏了你，不然我真的就是一个废人了，只是怕连累了你，日后若是……他话没说完，薛墨已经抬头打断了他：殿下，皇后娘娘与英国公府都还要依仗您，万不可灰心。太子长长吐出一口气，露出一丝淡淡的笑容：
你说的是，我们早已没有退路，只能往前行。殿下万寿节进献的寿礼可有备好？方才你不是看见了？太子笑着，有什么比这个折腰舞更能叫父皇感受到我的孝心？薛墨也笑了，殿下说的是。第17章，这是个套。杜若恒看着堆在面前的账簿子和一盘子铜钥匙，抬头望向宋夫人。照说你身子刚好，还得等一等，只是我这身子骨不抵用了，一日不如一日，想着你嫁进来了，早晚也要掌家管事，日后更是穆家的宗父，倒不如现在就让你帮着打理起来，我也好安心。宋夫人说着，又揉了揉头，一脸虚弱。你也不必推辞了，几位管事的妈妈我也带来了，有什么你就问他们吧。我头疼的紧，就先回去歇着了。她说着，让刘妈妈扶着自己起身，一边走一边煞有其事的吩咐：打发人去请郎中，我这头怎么又疼起来了，真是受不住。就这样把烂摊子都丢在了依兰院里。邱妈妈心头一跳，只觉得不好，低声道：姑娘，这瞧着怕是有些不对，穆家夫人哪里会这样好心，将这掌家之权交给您一个刚过门的新媳妇，甚至连过问都不过问了，怕是里面有什么蹊跷。杜若恒可不是什么单纯不知事的新嫁娘，前一世他帮着穆家操持内府，打理族中大小事好几年，早已是火眼金睛，伸手取过账簿子翻了几页，又看了看盘里的铜钥匙，冷笑一声：妈妈，你瞧瞧，这公账上明明白白写着还剩下80几两银子，可这个月府里的月钱还未发，各处院子的嚼用还得从账上支领，眼瞧着还要做冬衣了，看来这是给我唱了个空城计呢。一旁的几位管事婆子身子一凛，手脚都有些冒汗了，万想不到眼前这个刚嫁进门的杜姑娘，只不过瞧了几眼便已经瞧出关节了，全然不被掌家之权这么个大饼给吸引住，那他们怕是要小心了。一时间个个都噤若寒蝉，小心翼翼地低着头站着。邱妈妈气得脸都红了，再没有见过这么无赖的人家，把这么个没钱的烂摊子丢给刚进门的新媳妇，这不是明摆着要姑娘用陪嫁贴补吗？她起身来：姑娘，要不还是去回了夫人，这掌家之权太过要紧，怕是担不起啊。杜若恒却是看着那些账簿子，抿嘴一笑：无妨，夫人既然托付给我，我怎么能辜负了她的期望呢？他也不多说，只问了管事妈妈几句，便打发他们先回去，让他们第2日来自己这里回视厅吩咐。管事妈妈们参差不齐的应了，屈膝告退出去之后，好几个都急急忙忙赶着去了宋夫人那边报信。看着他们出去了，邱妈妈才担心地道：姑娘，这分明是个套，就等着您进去，您怎么？杜若恒捏了几粒瓜子，逗弄着窗边鸟笼里的八哥，漫不经心地笑道：他们是盼着能用我的陪嫁吃好的穿好的，只是我可没打算让他们过好日子，要不了多久他们就该后悔了，后悔让我来管这个家。邱妈妈不明白，但她相信自家姑娘可不是好欺负的。宋夫人那边听了管事妈妈来回话，脸皮抽了抽：我倒是小看她了，她居然还能瞧得明白账簿子，还知道府里这些之用，看来从前是学过当家管事的。刘妈妈在旁附和：听说杜家老爷后头一直没有在续房，请了那位李老夫人帮着照看府里的事，想必是教了不少管家的本事。果然是商贾出身的，上不得台面，姑娘不跟着学诗书礼仪，却学了一身看账盘算的本事，真是俗气。宋夫人嫌弃极了，挥了挥手，像是要删掉杜若恒带来的铜锈味一般。刘妈妈问：那如今该怎么好？横竖这掌家的交给他了，他就得想法子填补上这些窟窿。宋夫人轻松地笑了，抿了抿发鬓，说起来子伯也该从凤翔府回来了，可得好好准备准备。二爷这次回来能多留些时日了吧？夫人念了这么些日子，总算是盼到了。刘妈妈见他心情好，也笑着接了话。宋夫人欢欢喜喜地点头，这回能留到年后了。若不是子轩说凤翔书院好，又说什么恩印的，终究不成事，我是无论如何不肯让他去那么远的。你说我们这样的人家，若是要孩子们有个前程，也不过是进宫求个恩典的事。子轩也不知怎么想的，他自己不肯下场，偏偏让弟弟去，书院那样清苦，子伯怎么熬得住？说着就要抹眼泪。刘妈妈也不敢搭话，暗地里却是直撇嘴：二爷那性子哪里是读书的料？先前在燕京的书院里，不是每日与同窗吃酒作赌，就是每日斗鸡惹事，闹得乌烟瘴气不成样子，在燕京城里都是出了名的混账纨绔，便是求恩印，怕是也不成了，没法子才送了去凤翔府的。偏偏在夫人嘴里，他倒成了个勤奋求学、清苦度日的孝子了。但他也不敢多说，只能附和着：凤翔府书院那边必然是比不上府里的，怨不得夫人心疼。要我说，这么大的燕京城，那么多所书院，难不成还没有一家好的，非得送去凤翔府？子轩也太过苛刻了，一点也不念着我这个当母亲的心。宋夫人听他那样说，更是觉得自己想的没错，抱怨更甚：不成，这一回我得跟他说说，不能再让子伯去那样远的地方了。他说着又想了想，忽然笑了起来：是了，子伯如今年纪也不小了，也该定亲了，若是成了亲，自然就要留下来。刘妈妈凑趣的上前：这可要好好挑挑，夫人瞧中了哪家的姑娘？宋夫人得意不已：子轩的婚事是没法子，才挑中了那么个人家，
子伯这个可不能马虎了，我要仔细选一选，怎么也要挑一个配得上咱们穆家的才行。第18章太医娘引来的风波。云锦绣病了，彩娟哭哭啼啼去了穆静轩的院子，捧着一对鞋面子。姑娘说，2位姑娘最是人美心善，平日里很是照顾她，实在无以为报，只有做几双鞋面子表表心意。只是这花样子太过精细，姑娘连夜绣的，着了风寒还不肯歇着，就是早些做好活计，给2位姑娘送过来。穆静轩正气羞羞与穆静云说着话，无端端府里居然闹了贼，我那裙子送去洗衣房，竟然平白就不见了，可不就是被人偷拿了去？那可是消杀的料子，还是二神母给的，我平日都不舍得穿用，那1日还是认亲礼上穿出来，哪曾想就不见了。穆静云吃着蜜饯，要我说，这府里可从未闹过贼，自打那个进门之后，大兄被搬去沧浪阁了，你的裙子也丢了，说不得就是他动的手。毕竟出身低贱，哪里见过什么好东西，连裙子都要偷了去。他嗤笑着，全然不记得自己眼红杜若恒的陪嫁这一回事了一般。听到彩娟哭诉，又瞧了一眼他手里的鞋面子，花样子的确新奇好看。穆静轩这才让丫头接过来，你家姑娘如何了？可让郎中来瞧过了？彩娟低下头，还不曾，如今是杜姑娘掌家，姑娘怕惹得她不高兴，并不曾让人请郎中。穆静云冷笑，难不成还怕了他？他算什么？母亲怎么能把掌家之权交给他呢？真是抬举他了。穆静轩慢悠悠地吃了口茶，你家姑娘可还说了别的？彩娟把云锦绣的话一字不落地转述，瞧见了杜姑娘给沧浪阁送了好些衣料首饰去，想着再过些时日就是万寿节，少不得要去宫宴上，想着做2双鞋面子，也能给姑娘们穿个新鲜。杜若恒居然往沧浪阁送衣料了。穆静轩与穆静云顿时竖起耳朵来，急不可耐地追问，是给大兄送吗？是什么衣料？萧纱？香雪罗？彩娟的头摇得像拨浪鼓，我们也不知道，只是看着依兰院的小丫头捧着过去的，说是给春娇姐姐的。居然是给个丫头！穆静轩姐妹俩感受到了莫大的羞辱，杜若恒宁可把衣料子赏给个丫头，都不肯拿来讨好他们，这分明是看不起，赤裸裸的挑衅。穆静云险些跳起来，他是疯魔了，拿衣料子赏丫头，真是不把我们放在眼里，就该告诉母亲，把他轰出门去。一想到那架屏风，他心里就又气又酸，自己这正经小姑子，他不讨好，居然拿了衣料打赏别人。穆静轩终究是年长些，忍着满心极度恼怒，问彩娟，春娇不是大兄的贴身大丫头吗？他赏衣料子给春娇做什么？听沧浪阁的人说，杜姑娘想把春娇姐姐抬了给大爷做姨娘。穆家姐妹也吃了一惊，这刚进门先给自己夫君抬姨娘。云姑娘说，2位姑娘最是心地纯良，平日里对人也是和气宽厚，不懂这里面的弯弯绕绕，就怕日后受人欺负，她心里实在是放心不下。穆静轩眼睛咕噜咕噜直转，他还真没想明白杜若恒这是要做什么，好端端的主动给夫君抬姨娘，这不是给自己添堵？可他明白一个道理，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好歹云锦绣事事迎合奉承他们，可比杜若恒好拿捏多了，所以他就不能让杜若恒得意了。他一副老神在在的模样，摆摆手，你回去与云姑娘说，就说这个事我们给她做主了，让她安心养病。彩娟见他一口答应下来，顿时松了口气，连连道谢，奴婢这就回去与姑娘说。说干就干，穆静轩与穆静云一起去了正院见宋夫人，急切地说起了春娇和云锦绣的事来。好端端的，他能有那份好心要给大兄纳妾，我就觉得是不安好心。穆静轩添油加醋的把先前云锦绣的话又说了一遍，一双眼巴巴望着宋夫人。宋夫人正满心想着要给穆安玉挑门亲事，哪里有心思去想云锦绣的处境，不耐烦摆摆手，她愿意给你大兄纳妾收房都是好事，你们2个就不要多事了。穆静云急了，母亲，春娇虽然打小就在府里伺候，可终究不是您身边的人，若是让那个笼络了去，日后大兄身边岂不是都是他的人了，您就不管吗？穆静云这是难得的开窍了一回，还真是点到了宋夫人的心里了。原本他就因为穆安胜对自己娘家的看不上而心里不痛快，这样说起来他还真觉得没错。他皱眉，那你们说怎么办好？穆静轩凑上前来，母亲只要做主，让大兄收了锦绣，不就有自己的人了？宋夫人想了又想，吩咐刘妈妈去依兰院把杜氏给我叫来。穆家姐妹顿时交换一个眼神，脸上都是得意之色。只是杜若恒还是让他们的希望落空了。他听了宋夫人的话，笑盈盈开了口，难为夫人想的周到，大爷房里的确是该收几个人，单单春娇一个也少了些，只是云姑娘可不比府里的丫头们，她既不是签了卖身契进府里伺候的，也不是穆家正经亲戚，当初被接来的时候就没个名分，这样糊里糊涂留在府里已经是不成规矩的，若是要抬她进门，岂不是还要再送一笔礼钱给她娘家？也不知道府里有没有备这笔银子。杜若恒微微笑着，低头拨弄了一下茶盏里的茶汤，听说云姑娘的舅家已经几次使了人来府上打听了，怕是就等着这个信儿呢。妾通买卖要那正经人家的姑娘做妾，
可是要花一笔钱作为买妾之财才能抬进门的。听到这个，宋夫人瞬间变了脸色。那怎么行？当初穆安胜把云锦绣弄回来的时候，就花了不少银子了。他那时候便很是气恼了一番。若不是云锦绣这些日子各种小心体贴伺候，才让他心里舒坦了些。只是再想要他给云锦绣舅舅家里钱，是万万不能的。穆敬轩忍不住想插嘴说一句，被杜若恒一眼横过来。莫不是这个主意是两位妹妹给夫人出的？穆家姐妹俩登时就要闹起来，宋夫人却是唬了一跳，忙不迭的让刘妈妈把他们撵出去，都回去，这也是你们能管的。若是让外人知道自己家未出阁的姑娘都把主意打到了给哥哥房里抬姨娘纳妾的上面，日后穆家人也就不用出去见人了。穆敬轩和穆敬云就这样被赶了回去，正气恼着，就听说了宋夫人做主把自己身边伺候的秋燕赏给了穆安胜，与春娇一并抬了姨娘。至于云锦绣，压根就提也没有再提了。第19章烫手山芋。杜府正堂上坐着的杜富贵与登门拜访的薛墨大眼瞪小眼，颇有几分尴尬。薛大人真是稀客，只是不知是有什么指教。杜富贵圆滚滚的脸上堆了笑容，眨巴眨巴眼睛，一脸的谦逊诚恳。薛墨看着堂中彩漆描金的书橱，罗垫交椅案几，西窗下还摆着一张黑漆琴桌，湿耳铜炉中袅袅飘散着沉水香，富贵却不失雅致。他笑了起来，是我有一事相求。杜富贵瞪大眼，自己跟眼前这位可是从未有来往过，他不过是个五品的户部郎中，眼前这位是当今皇后嫡亲外甥，太子爷的表弟，怎么可能有什么事要求到自己这里？一时间惴惴不安，小心地问着，不知是何事，只怕我力不能及。薛墨倒是不着急，喝了一口茶，连声称赞，好茶，这虎丘茶如今千金难得一两，杜大人果然是爱茶之人。杜富贵暗暗腹诽，若不是你无缘无故登门，又是身份不凡，怎么也不会舍得拿这个好茶招待你。不过想归想，嘴上还是要客气的，杜大人见多识广，这等些末小物入不得你的眼，惭愧惭愧。薛墨咪咪笑着，今日来是想向杜大人买一样物件，还望成全。买东西？杜富贵一愣，不知是。听说杜大人府上的奇珍铺里有一颗道家炼成的金丹，我有意买下，还请割爱。薛墨这才说起来意。杜富贵瞪大眼，好一会才苦笑一下，我还以为杜大人是看中了什么，那颗金丹倒也不是什么稀罕物件，只是当初从游方道人手里收下的，也不知药效如何。薛墨却毫不在意，无妨，我只想买下那颗金丹。他望向杜富贵，杜大人只管开价，只要能拿下，薛某必然不会含糊。杜富贵实在没有法子，不是我不愿卖，只是那间铺面前2日我送给自家姑娘做了陪嫁，就是要卖，还得让人去安陆府走一回。薛墨这才明白过来，一时皱了眉，是要与穆家人说吗？杜富贵也不好与人多说其中的事，只能强笑着，若是有了消息，我必然让人去给薛大人回话。薛墨想起穆安胜，只觉得心头一沉，他可是知道这颗金丹如果落到穆家手中，怕是想要就难了，那他的计划怕是要有波折了。他向杜富贵道了谢，脸色沉沉的告辞走了。送了他出去，杜富贵的脸色也不好看了，腿下飞快的向府里进去，一边换了人过来，快让人去安陆侯府给姑娘捎个信，我有要紧事要告诉她。他虽然不大喜欢官场里的尔虞我诈，更喜欢做买卖生意，可是也不傻，方才来的那位不比寻常，他是皇后和太子的最信任的人，来的目的自然也不简单。这说明他们盯上那颗金丹了，说不好淑妃和五皇子他们也会有兴趣，这可不得了。那金丹现在就是个烫手山芋，不知道会惹来什么麻烦，得赶紧想法子扔了。这消息以最快的速度被送到了杜若恒手里，让他也很是吃了一惊，仔细想了好一会，吩咐邱妈妈悄悄出府去了一趟灯市口的奇珍铺里，将那枚金丹悄无声息地带了回来。姑娘，您说这金丹真有长生不老的作用？邱妈妈没见过这个，怀疑地打量着那颗灰扑扑的丹药，实在是看不出哪里有什么仙丹灵药的模样。杜若恒瞥了一眼，淡淡道，不过世人以讹传讹，若是真有仙丹妙药，怎么不见那些道人自己服用呢？邱妈妈点头，却更是不解，那如何会让太子和五皇子都想着要这个？杜若恒叹口气，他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当年太子与五皇子之争便是水火不相容，到后来万岁在淑妃一党的污蔑之下，有意改立东宫，更是以叛国谋逆大罪问罪英国公，皇后与太子终究被逼行宫变造反之事。后来结局如何，他也没能看到，先好生收起来。他吩咐邱妈妈别让旁人看见了，这玩意该怎么处置，他真要好好想想，若不然怕是要惹来大麻烦，连累杜家被卷入皇后和淑妃两党之争中去。他这边还在为如何处置丹药的事发愁，那边沧浪阁里的穆安胜却是接到了五皇子的帖子，请他去王府赴宴，赏析古画古籍。穆安胜看着那张帖子，心头欣喜若狂，他还在为怎么在五皇子跟前展露才华而冥思苦想，没想到五皇子却给他下了帖子，请他去王府里。他问了来人，
得知世家子弟中竟然只请了他一人，更是大喜过望，连连答应下来，让春娇给自己准备衣袍。第二日早早赶去了王府。子轩，你瞧这几本古籍如何？酒过三巡，五皇子笑望着正襟危坐的穆安胜，听闻你精通典籍，才学出众，也替我鉴赏鉴赏吧。穆安胜自然是搜肠刮肚，但又怕与旁人说的太过相似，没了特别之处，最后故作高深的点评了几句。谁料五皇子压根不在意他的那些话，倒是笑了笑：“子轩高见，无怪人家都说你见识不凡，今日看来果真如此。只是我还有一事，不知子轩可否愿意为我分忧？”穆安胜虽然心跳如肋骨，神色却是凛然：“殿下请说。”直到从王府出来，穆安胜都像是在梦里。五皇子请他过来，压根不是因为欣赏他的才华，也不是要听他说什么鉴赏之论，而是为了杜若恒铺子里的金丹。五皇子让人打听到了杜家铺子里有一颗道家金丹珍藏，想要出重金买下，又听说这铺子已经被杜富贵送给自己姑娘做陪嫁，带来了穆家，这才让人请了穆安胜过来。穆安胜听明白后，恍若一桶凉水从头浇下，心中的热切欢喜尽数凉了，愣了一会，躬身下去，定当为殿下分忧。他还有别的选择吗？如果不答应五皇子，之后不要说有展露才华的机会，只怕五皇子再也不会想要见到他了。他谋划了这么久的机会，竟然成了这个样子。骑着马回了府，穆安胜忍着心中的怒气去了依兰院，他要让杜若恒把金丹拿出来。第20章，希望落空了。那铺子是我父亲前几日让叔祖母给我送来的，说是先前陪嫁的几处铺面生意不景气，拿这个给我换了。杜若恒神色淡淡的，看也不看穆安胜。穆安胜脸色颇有几分尴尬，原本就一直等着他服软请自己回来，也笃定了他只是欲擒故纵，没想到自己还是得先主动过来见他，心里很有些不自在。既然如此，你让人把那颗金丹取了来吧，我让人送去五皇子的王府。杜若恒脸色微微一变，很快又恢复寻常。我也是刚拿到那铺面的契书，还不曾去过铺子里，不知道是不是真有什么金丹，带我明日去看看吧。没有拒绝，也没有答应，只是这在穆安胜耳朵里听起来就是答应了，他心里这才舒坦了一些，脸上也有了几分得意。果然女人就是嘴硬心软，明明一心想着讨好顺从，嘴上却是要强不肯示弱，想来还是想让他多几分眷顾。他起身来，既然如此，你好好养病，待金丹取回来了，就让人给我送过来。大步往外走，打算拿到了金丹，再给他些温柔慰藉，现在可不能心软，不然让他尝到了甜头，就不好管教了。就算是用他的陪嫁，也得是他自己心甘情愿的，这才是贤妻良母该有的。看着他出去，杜若恒一把将手里的茶盏放下，叫了邱妈妈过来，让人带信回杜家，与父亲说明日我去铺子上，请他去那里见一面。这块烫手山芋已经被两边盯上了，如今杜家和他被夹在中间，怕是要尽快想办法处理了。穆安胜还盘算着要金丹，那边的云锦绣还靠在榻边奄奄地坐着等他来探望，时不时听到外边有什么动静，便直起身子来，满怀希冀地望过去，然而总是失望。好容易等到彩娟回来，他顿时眼中一片期望的光。三姑娘他们怎么说？彩娟连连点头。三姑娘说他们给您做主，让您安心养病。云锦绣眼中闪烁着泪光，也不知是感动还是欢喜，咬着唇：盛哥哥他还不知道吗？彩娟愣了愣，要不奴婢去一趟沧浪阁，就说找平儿他们讨个花样子，若是大爷在的话，也好给大爷送个消息。云锦绣激动不已，抓着彩娟的手：好妹妹，日后若是我，必然不会亏待你。彩娟这才出去了，心里却是忐忑不安，大爷都已经好几日不曾见云姑娘了，也不像从前那样让人特意送了糕点小物过来，不知道今日会不会见她。可他还没走到沧浪阁门前，就见那院子外围着好几个丫头婆子，正喜笑颜开说着话，还连声道喜。他一时好奇，小心地凑上去，就听丫头们说着，夫人已经赏了秋燕姐姐一对银镯，就等着跟春娇姐姐一起去依兰院了。想不到秋燕姐姐也能被抬了做姨娘，这下大爷房里就有2位姨娘了，这新进门的大奶奶可真是……彩娟愣了，赶忙上前去：你们说什么姨娘？什么2位姨娘？不是春娇姐姐吗？小丫头见她来了，笑着道：你还不知道吧？方才夫人已经发了话，要把秋燕姐姐一并赏了给大爷，跟春娇姐姐一起抬了做姨娘，这下子大爷房里可就多了2位姨娘了。彩娟脚下一软，险些跌坐在地上，怎么会是把秋燕抬了做姨娘？不是应该是云姑娘吗？偏生一旁的婆子还不识趣，笑着拉着她：你瞧瞧，这可不是双喜临门吗？我们还说去那边院子给秋燕道个喜去，过几日可就是主子了，你也一起过去吧。彩娟哪里还有心思道什么喜，她搪塞了几句，手忙脚乱往回走，急着要把这个消息告诉云锦绣。云锦绣比较直接，听完之后一句话也没说，两眼一翻，径直软了下去。到了晚间，彩娟哭得两眼红肿过来依兰院，给杜若恒行了礼后，低低声说着：云姑娘病得厉害了，下不了榻了，想请个郎中来瞧瞧。她先是去了刘妈妈那，刘妈妈连见都不见，
就让人告诉他对牌和钥匙都在依兰院，要请郎中得让这边点头。他这才没法子，硬着头皮过来了。杜若恒也不看他，只是问一旁捧着账簿子的海棠，瞧瞧云姑娘院子该有多少银子之用。海棠翻了翻，却是一脸茫然，账簿子上没有云姑娘的银子，先前也没见着有。我倒是忘了，云姑娘不是穆家的人，不是府里的主子，也难怪没有银子之用。杜若恒说着，看向杜鹃，回去与云姑娘说，若是真病得重了，这就让人去巷子口换了牛二过来给瞧瞧，对付着吃1-2碗汤药也能有用。若是嫌弃，就自己使了银子请郎中，我让人吩咐角门上放你们去，公账上可没有银子给你们请郎中。牛二是柳河巷子里的草医，跟着郎中学过几年草药，都是帮各处府里下人看病拿药的，也有几分医术，只是没有哪一家会让他去给正经女眷看病。彩娟哭丧着脸回去了，把话转告给云锦绣，她险些又被气绝过去，好半天才哭出声来。为什么要这样欺辱我？早知道这样，还不如让我死在舅舅家里。要不是怕盛哥哥难过，怕二姑娘和三姑娘挂记，我就该求他们把我送回去。她哭了好一会，才慢慢停了下来，抹了眼泪。我要去见盛哥哥，无论如何也要见见他道个喜才是。彩娟惊愕，姑娘，你身子不是不好，怎么能再出去？云锦绣凄然一笑，无助的柔弱让她显得更是娇弱。穆家待我不薄，我不能因为杜姑娘就忘恩负义，怎么也是盛哥哥纳妾的喜事，我怎么能不去道喜？他扶着彩娟的手下踏来，吩咐她取了那条萧纱裙来换上，又装点一番，这才出门去。第21章无耻至极。又来了。春娇正在绣自己太医娘穿的衣裙，听说云锦绣主仆二人又来了，又在苍浪阁外等着了，一时冷了脸，把活计都给丢下了。是，说是要等大爷回来道个喜。小丫头回话。春娇气得直瞪眼，她到哪门子喜，分明就是打着这个由头想要见大爷，借着机会纠缠上去。别人不知道，她在大爷身边伺候这么久，可是再清楚不过了。先前被大爷接回来的时候，还端着官家女眷正经姑娘的款儿，事事要大爷宠着惦记着，说话大声气些都受不住一般。如今却是上赶着在门口等着守着，半点脸面都不要了。谁家正经姑娘会无媒无聘就跟着爷们回府，瞧着正房过门了，还恬不知耻在府里住着等着当妾的？春娇忍不住啐了一口，脸色也越发难看了。小丫头见她这样，低声问道，要不要让人送了云姑娘回去？春娇满肚子恼怒无处发泄，送回去又有什么用？她过2日还要再来，我总不能日日拦着大爷不让她见吧。她起身来，在房里走了几步，又问小丫头，大爷可说了今日什么时候回来？小丫头摇头，大爷今日回来去了依兰院后，便去了前院，瞧着时辰也快要回来了。春娇思量一会，脸色突然露出一丝笑容，你去趟怡翠院，去请秋燕姐姐过来，就说我这里给她做了条新裙子，请她来试一试。小丫头愣神，就见春娇将一旁给自己做的新裙子取了过来，放在了跟前。可是这是姐姐自己。春娇摆手，去吧，去请秋燕姐姐，就说这是做给她抬姨娘那日穿的，她必然是肯来的。秋燕的性子最是吝啬，听说白得一条裙子，必然不会推脱。秋燕这边来的脚程不慢，听说春娇给自己做了新裙子，她虽然嘴上推脱，脚下步子可是一点也不让得过来了。一路上还问小丫头裙子是什么衣料，抬姨娘那日春娇准备了什么衣裙，心里还打算着无论如何也要压春娇一头才好。毕竟他们2个一起抬姨娘，春娇却是在大爷身边伺候许久了，自己比起来终究是生分些。只是刚走到苍浪阁门外不远处，就看见了从前院回来的穆安胜，挺秀的身姿，俊美的侧影，看得秋燕心里砰砰直跳，脸上红霞飞起，正要快步上前去，却听身旁有人柔情似水的一声呼唤，胜哥哥，我总算是等到你了。一个人影几乎是扑一般的冲上前去，在最后几步软软倒在穆安胜怀里，抬起头来，是一张梨花带雨娇性脱落的脸，含情脉脉又哀怨无限。我以为我要见不到你了，胜哥哥。是云锦绣，她一身单薄的衣裙紧紧靠在穆安胜怀里。秋燕回过神来，气得一佛出世二佛升天，这算怎么回事？光天化日还在院门前就这样勾搭爷们，这还说是正经人家出来的姑娘，连勾栏院里的继子都不敢这样放肆。他咬牙就要往前冲，突然想到什么似的，停住了步子，眼珠一转，转头对小丫头说，我不知是不是崴了脚了，突然疼得不成走不动了，你先去与春娇说一声，让她带着人过来扶一扶我。小丫头不明所以，就在跟前了，要不我扶着姐姐过去吧。秋燕恼她不懂事，轰了她走，你哪里扶得起我，去叫春娇过来，我就在这等着。小丫头只得先走了。隔着树荫，秋燕的一双眼死死盯着那边，看着云锦绣哭着拉着穆安胜，胜哥哥，你是不是恼了我了？好些时日都不肯见我，难道你就真的忍心我只有你了？你这是要我怎么活？他说着，小脸侧过去，眼泪滚珠落玉一般跌落下来，看得穆安胜心里内疚不已，忙扶了他起来。这是怎么了？是出了什么事了吗？
我这些时日有要事在身，才没抽出身去看你。你也该好生照顾自己才是。云锦绣哪里肯听他这样的解释，抽抽噎噎，哭得更是委屈。一旁彩娟倒是早已熟了套路，忙上前递了手绢，又轻声道：“云姑娘病了好几日了，还惦记着大爷。听说大爷要抬姨娘了，顾不得身子不好，还要过来给大爷道喜。”云锦绣这下子更是哭得站不住了，手里攥着手绢，哀哀望着穆安胜：“胜哥哥大喜，我来给你道个喜。”娇滴滴的美人流着泪，带着深情幽怨地望着自己，还要强压着心疼给自己道喜。穆安胜心都要化了，愧疚已经打败了理智。锦绣，是我的不是，我答应了要抬你进门，给你个名分。看到这里，秋燕再也忍不住了，她顾不得等春娇过来，高声喊了起来：“春娇，春娇，你在哪儿呢？不是说过来接我的，怎么又不见你了？”一边说着，一边咬牙冲了出去，猛然撞到站在一旁的彩娟身上，将她撞的身子一歪，扑向前面，恰巧扑到正等着穆安胜开口承诺的云锦绣身上。霎时三人滚成一团，秋燕趴在彩娟身上，彩娟压在云锦绣身上，叠了个罗汉。穆安胜也被吓了一跳，到嘴边的话都给忘了，愣愣怔怔看着叠着的三个人，这是干什么？秋燕咬着唇，一脸委屈，好半天才从彩娟身上爬起来：“大爷，奴婢是过来见春娇的，她说出来接奴婢，只是一晃眼又不见人了，所以才……”他话没说完，那边沧浪阁的院门吱呀一声打开，春娇露了脸出来：“谁在门外？”旋即一脸的惊讶：“爷回来了，秋燕姐姐也来了。”这是……又望向那边挣扎着起身的彩娟，还有被压得满脸通红说不出话来的云锦绣，这是怎么了？秋燕正要接话，却听好不容易喘过气来的云锦绣哎呦一声呻吟出来，再看过去时，却见云锦绣顾不得爬起身来，径直在地上挣扎几下，一把抱住了穆安胜的腿，拽住了他的袍摆：“胜哥哥，救救我，我只有你了。”他努力想哭得好看些，可是先前那一下被压在地上，发髻都散了不少，脸上的涨红也还未褪去，这会子更像是个挂着汤水的茄子，鼻涕都有些控制不住要出来了。只是他这一下把在场的都给看呆住了，这是半点不掩饰了，自己投怀送抱，扯着爷们的衣袍和腿，连春娇和秋燕都看得脸上臊得厉害，别开脸去暗骂无耻。第22章，要给他一个名分。消息传到依兰院时，杜若恒正与邱妈妈几人说着话，香笼里的细软搬得没剩下多少了，就是这些大件太打眼，怕是一时半会不好挪动。邱妈妈清点了陪嫁之后过来回话。杜若恒接过杜鹃端来的碗盏，吃了一口银耳燕窝羹，慢条斯理地道：“无妨，这些个他们就是想要一时也不好动手，咱们这边也准备好了。”邱妈妈有些忐忑：“姑娘，这能成吗？”杜若恒笑了笑，没有多说，他没法向邱妈妈他们解释自己的打算，也没办法告诉他们自己与穆家的纠葛。姑娘，沧浪阁那边闹起来了，春娇打发人来请姑娘过去，说是穆家大爷跟云姑娘。海棠越说声音越小，脸都红了，来传话的婆子绘声绘色的学了方才那一幕给他听，听得他都没脸给姑娘再说一遍。邱妈妈忍不住啐了一口，这是个什么东西？刚成亲才多久，就要抬2个姨娘，偏生还不满足，还要跟那些什么脏的臭的搅合在一起，说出来都脏了嘴。她怕杜若恒动气，连忙劝道：“姑娘何必理会这些，没得看了气坏身子。”杜若恒却是放下燕窝羹，讥讽的一笑：“无妨，今日是要过去瞧瞧，不然岂不是白费我这一番安排？”沧浪阁里，穆安胜脸色铁青，春娇与秋燕在一旁站着，面面相觑，却都是强忍着气恼不甘。只有云锦绣这会子已经哭得歪倒在了彩娟怀里，像是受了莫大的委屈。宋夫人得了消息，带着人匆匆而来，身后还跟着难掩兴奋的穆静轩和穆静云姐妹俩，一进门就眼睛滴溜溜直转，打量着他们几人。这又是闹什么？好端端的又让人不得安宁。宋夫人一肚子气，她刚把管家的钟馈交给了杜若恒，转天她房里的燕窝和参汤就停了，饭菜也是不见什么荤腥，打发刘妈妈去问，谁料杜若恒径直把账簿子连同钥匙一道推过来，说是若觉得不好，大可以拿回去。他只有忍了，总不能又把没银子的烂摊子接回来吧。这2日他气狠了，也只能在院子里打骂小丫头，愣是忍着没有去收拾杜若恒。这会子听说了这个，就像炮仗点了引线，眼瞧着就要炸。看见宋夫人过来，春娇与秋燕不由得瑟缩一下，头埋得更低了。云锦绣也悄悄放低了声音，掩着脸不敢抬头。母亲，穆安胜起身来迎着她，面色尴尬。听丫头说，你被他缠着，大庭广众之下就不知羞耻的投怀送抱。宋夫人越看云锦绣越觉得晦气，先前那点好感早就在知道他家要买妾之财时烟消云散了，如今感觉他就是来讹钱的。穆安胜不由得回头看向云锦绣，见他满脸通红，娜不敢开口辩解，心里便是怜惜不已，便替他解围。不怪他只是过来沧浪阁道个喜，是秋燕莽撞撞倒了他，恰巧被我扶住了罢了。秋燕那边手都哆嗦起来了，这不是拿他出去挡枪？他是撞了人，
可是撞的是彩娟，云锦绣是自己爬到穆安胜脚边抱住他的腿的，在场的人可都看得真真的。没想到穆安胜为了偏袒云锦绣，居然把错都推到他头上了。他这一刻对云锦绣的恨更是一层楼，恨自己方才没有一把将他撞死。宋夫人冷哼一声：“你莫要帮着他打马虎，你一个爷们回沧浪阁去，他上赶着过去道什么喜，还倒在你身上，打的什么主意？当我不知道？当初云家也是奉天府有头有脸的人家，怎么教出的姑娘是这样的品行？”云锦绣脸红得像个熟透了的番茄，眼泪都哭不出来了。若是这会子他张口求去，自请离开穆家，还能保留几分脸面，偏偏他舍不得，所以只能低头听着宋夫人的讥讽蔑视。母亲，这事不能怪锦绣，是我大意了。他看着云锦绣抖得不成样子的身子，叹气说着。宋夫人不听则已，一听气不打一处来，好个狐妹子，自己个不要脸皮出来勾引爷们也就罢了，还敢哄得儿子顶撞自己，千方百计护着他，连责问几句都不让了。这若是让他进了门还了得啊，岂不是以后要把儿子都给教坏了？想着自己这些年辛辛苦苦教养2个儿子，撑着穆家，到头来丈夫每日只会花天酒地寻花问柳，儿子如今为了这么个下贱东西也要跟自己生分，真是白白浪费他一片心。他真是命苦。他死死瞪着云锦绣，从牙缝里挤出一句来：“那你打算怎么？难不成还要留着这么个祸害在府里？我先前应承过要给锦绣一个名分。”穆安胜的话还没说完，杜若恒带着邱妈妈与海棠已经进了门，正看见他张嘴许诺，打断了他的话，只怕没那么简单呢。他上前给宋夫人屈了屈膝，脸色苍白虚弱，声音也是有气无力：“夫人，我才听说了，让邱妈妈扶我过来瞧瞧。”宋夫人看见他，只觉得头更是疼了，一肚子气又撒不出来，奈何脸上还要强撑着和气，扯了扯嘴角：“你怎么也来了？也好，这件事原本就是紫轩房里的事，你看着处置吧。”宋夫人一下子想明白了，索性把事情丢给了杜若恒。若是儿子非要抬云锦绣做妾，那就让杜若恒来出买妾之才好了，他也乐得不用过问。只是杜若恒哪里会轻易上这个当，只听他有气无力地道：“夫人说的是，原本该我出面打点，只是我这身子时好时不好，先前吃了好几副汤药才好些，谁知今日听了这事，一时经不住，方才又是头昏的紧，好一会才缓过来。思来想去，不如还是将钟慧之全交回夫人，莫要让我耽搁了府里的大事才好。”他话没说完，宋夫人忙抢着道：“这也不用你费心了，要我说就让人打发了他走吧，送回他舅舅家就是了，也能少个麻烦。”话音刚落，那边云锦绣身子就是一晃，低低哭着唤道：“胜哥哥，我。”穆安胜没想到杜若恒这么一搅和，宋夫人更是直截了断要送走云锦绣，一时也是动了气：“母亲不必说了，锦绣是一定要留下的，我要抬了她做妾留在身边。”云锦绣大喜，哭声都不由得小了几分，忙忙抬头看向宋夫人，就等她点头了。第23章，做不成妾做通房。只可惜宋夫人如今满心想着的都是那笔买妾之财，她不能逼着杜若恒拿出来，只怕逼急了，杜若恒又说身子不好，连钟馗一并送回来，她岂不是还要贴银子进公账买万寿寿礼？那是万万不能的，所以她只有不答应。宋夫人半天没开口，杜若恒却是冷冷淡淡的与穆安胜道：“大爷有情有义，只是这正经人家的姑娘要抬进门，可有云家给的买妾书？若是没有，日后要是有人告个拐带良家，只怕面上不好看了。”云锦绣身子哆嗦了一下，连忙望向穆安胜，只见他原本坚定的神色变得犹豫起来，他不由得心里谨声大作，哀哀切切：“胜哥哥，当初你使了人来接我时，舅舅与母亲便已经做主让我好好留在这边，又怎么会说什么拐带？”杜若恒招了招手，角门上看门的婆子忙不迭上前来，给宋夫人几人屈膝行了礼。这些时日已经来了好几回，说是云姑娘舅家使了来的，吵着要见侯爷夫人和大爷，还说云姑娘是私下偷偷跑出来了，要府里给个交代。穆安胜骤然变了脸色，当初他可是给了云锦绣舅舅家一笔不少的银子，不然他们也不会痛痛快快答应放云锦绣走。没想到这才多久，他们又来闹了。他不禁望向梨花带雨的云锦绣，只见云锦绣垂着头，还在嘤嘤的哭着，却不敢抬头看他，更没有半分吃惊的样子，心里说不出是什么滋味。难不成他早知道这件事？只是很快又打消了怀疑：“不会的，不会的，他那么柔弱善良，怎么可能会知道这个？一定是他舅舅贪心不足，还想着讹钱，不知道当初他在那里受了多少委屈。”不理会眼前这对狗男女的眉眼官司，杜若恒有些不耐烦了：“夫人和大爷还是赶紧拿个主意吧，是送了买妾才过去，抬云姑娘进门，还是要另外想法子处置？”穆安胜毫不犹豫就要开口时，却被宋夫人飞快地打断了话头。他可是清楚公账上如今还有多少银子，若是真出了这一笔，他院子里慢说是燕窝和参汤，只怕连油荤都别想再见了。这才刚成亲多久，房里收了2个姨娘了，再胡闹下去，岂不是让旁人听了去都是笑话？宋夫人义正辞严：“这事都不许再提了，穆家的脸面要紧，就这么算了。”
云锦绣险些昏过去，她哀切地望向她的圣哥哥，等着他开口说话。那边的穆静轩和穆静云姐妹二人一看这势头不对，他们支持的云锦绣居然没有如愿当上姨娘，顿时急了，忙开口说着：“母亲，锦绣好歹也是在府里这么久了，大兄与她又是两情相悦，您就成全他们吧。”宋夫人气得肝疼，儿女就是讨债鬼，怎么就一点也不体谅下当母亲的难处呢？非得在这个时候跟他叫板。好在杜若恒笑着开了口：“两位姑娘可真是宽厚大度，若是我遇上这样的，不管旁人怎么样，我得第一个撕了他的脸去。这人不明不白留在府里，未出阁就与爷们在外边拉拉扯扯，上赶着要当姨娘，若是叫别人听说了，怕是要以为府里教养不严，有意纵着他，才会有这样的事，日后便是议亲都要难了。”别的穆家姐妹都不在意，只是听到最后说议亲都难的时候，他俩的脸都有些发绿了。说起来他们也都快到议亲的年纪了，一心想的都是选一门好亲事，说能耽误他们议亲，那还不如杀了他们。这一下他们再也没有半点心思要给云锦绣说情了，反倒是想着自己的贤良淑惠的美名被破坏了，看向云锦绣的目光里都淬了毒。云锦绣这下子是彻底慌了，她也顾不得再哭哭啼啼，慌忙抬起头来：“圣哥哥，你应承过要留下我的，我不能回去了，舅舅家必然不肯容我了。”他费了这么大的劲儿，就是想留在穆家，跟着穆安胜身边过上锦衣玉食的日子。他不能被送回去，不说他拿了母亲最后的银子和首饰，就是舅舅家能容下他，他也不想给人做活吃苦了。穆安胜见母亲和妹妹们都不开口了，他也怕云锦绣舅家来闹，坏了自己的名声。这节骨眼上，五皇子还在看着他呢，闹出什么来，岂不是要坏了大事？他沉吟一下，终究是转头望向云锦绣：“锦绣，你的情谊我记着的，也不会让他们送你走，只是要先委屈你一些时候，等过些时候，我定然让人去你舅舅家送买妾书，那时候就能。”云锦绣听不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只是愣愣望着他：“圣哥哥，你说什么？”杜若很好心替他解释道：“大爷的意思是先不给你名分。”他意态闲闲，只是这样一来，云姑娘可就不是什么客人了，终究也算是大爷的身边人了，不是姨娘就只能是通房了。我那院子里怕是住不下了，只好让她跟着春娇和秋燕两位姨娘住了。宋夫人已经没兴趣再听，也怕杜若恒又为了抬姨娘收通房的事找她要银子，索性起身来：“既然你都安排妥当了，我就不过问了，让他们都安安分分，好好伺候子轩就是了。”头也不回的快些走了。见他走了，穆家姐妹也怕再有人说自己跟云锦绣是一伙的，耽误了好名声，赶紧也跟着起来走了。路过云锦绣的时候，还啐了一口，生生划清楚了界限。到了最后，穆安胜与杜若恒几人留在房里，云锦绣这时候已经是魂飞魄散，好好的怎么自己成了通房了？她又不是穆家的丫头。只是他还没说完，杜若恒冷笑：“难不成你想当外室？那只怕大爷头一个不答应。穆安胜那样看重名声和前途的，怎么可能允许养外室的名声传出去？”穆安胜也已经没什么耐心了，沉沉的开口：“锦绣，你说了你只要留在我身边就好，那名分又有什么关系？不过是暂时委屈一段时间，又怎么了？”云锦绣第24章，只有一个请求。最后的结果，春娇与秋燕抬了姨娘之后，就住在沧浪阁里，一个住东院，一个住西院。至于云锦绣，没有名分，也不是姨娘，只能住在春娇院子的侧房里。这样一来，穆安胜每日在一群美妾的环抱中，应当是生活的美滋滋的。可是穆安胜居然很是抗拒，他斥问杜若恒为何不让他们住在依兰院。杜若恒看也不看他一眼：“我裴家的香拢太多，没地方给他们住了，就让他们贴身伺候大爷好了。”说罢，带着邱妈妈他们走了。回依兰院的路上，邱妈妈问着：“公账上也不过10几两银子了，这纳妾礼？”杜若恒丝毫不在意，有多大钱办多大事，没钱就敬个茶就算成了，他才不会拿自己的钱财给穆安胜纳妾呢。听说云锦绣回了院子哭了一宿，第二日还是老老实实提着包袱去了沧浪阁，杜若恒便觉得心里痛快，出府去铺子的一路上笑容都没落下过。刚到灯市口的铺子门口，就看见一个圆滚滚的身影正踮着脚往这边张望着，看见马车过来，又忍不住往前面赶了几步，迎着马车过来，喃喃唤着：“阿恒，阿恒。”是杜富贵。杜若恒再等不及了，撩开马车帘子，急急忙忙就要下去，眼中泪水已经滚落出来。“父亲！”杜富贵慌忙扶着马车：“慢些，仔细些，不急不急。”等到杜若恒下了马车，他又仔仔细细上下看了一遍，瘦了，这是过的什么日子？才这么几日就瘦了。他更加后悔当初答应了这门婚事了。原本是觉着安陆侯府穆家是世家望族，穆安胜也是一表人才，何况穆家请来的媒人也是拍着胸脯信心满满的说一定会待恒娘好，谁知道竟然他这几日吃不下睡不着，瘦了一圈了，就是因为想着恒娘在穆家那样的境况，若不是神母和恒娘一直拦着他恨不能立刻冲到穆家去把人接回来。杜若恒却不觉得自己委屈，只是与父亲的再相见已经隔了一世，当年父亲重病垂危，自己还被穆家人拦着不让回去见一面，成了一辈子的遗憾。
如今算是老天给他机会，他一定不能再让父亲担心失望了。父亲，女儿不孝，让您担心了。杜若恒就要拜下去，被杜富贵连忙拦住。快起来，咱们进去说话，进去说话。杜富贵别开脸去，努力忍住眼中的湿润，带着女儿大步朝着铺子里进去。只是进了铺子内室的杜若恒很快发现，这里还有一位不速之客。薛墨没想到进来的这一位竟然是这个样子。沉香色妆花缎云露衫，蜜合色挑线拖泥裙，披着一件湖蓝滚边对襟披风，头上只有2只白玉发钗，玉质温润无瑕，却还不如那一张白净恬淡的脸。一双眼黑白分明，正好奇望着他，让他不禁起身来。这位是穆大。薛墨颇为歉意，为自己的唐突，也为方才一眼失神的失礼。杜若恒却是大方地一笑，微微屈膝：“薛大人，换我杜姑娘便好。”他认得薛墨，在前世叛乱起时，薛墨已经是锦衣卫副指挥使。虽然皇后与太子以及他们的人并不得万岁喜欢，他却是个例外。年纪轻轻便是步步高升，甚至连五皇子都对他颇为亲近。但叛军攻城时，薛墨一身飞羽锦服，仅仅带着数十人杀入守城军中，一身鲜血打破南城防守，也让燕京城的局势为之一变。那时候杜若恒就知道，眼前这个可不是什么看起来的酒囊饭袋纨绔子弟，他是头狼，忍着嗜血的本性默默潜伏着，但总有一天是要露出狼性取人性命的。薛墨没想到眼前这位居然认出他来了，很有些惊讶。杜姑娘认得我？杜若恒轻描淡写，曾在几处宴请上远远见过一面。杜富贵在一旁咳嗽了一声，带着歉意的与女儿说着：“薛大人一早就等在铺子这里，还是想要买下那枚金丹，所以……”他想着女儿在那边不知道受了多少委屈，想跟自己哭诉一下，偏偏薛墨这个没眼色厚脸皮的，赶着这时候来铺子等着，还赖着不肯走，把铺子里的好茶都快喝了一壶了。要不是得罪不起，杜富贵怕是早就找了大棒子撵了他出去了。杜若恒却是抿嘴一笑：“无妨，我正要与父亲商量这事，薛大人来了也好，我有话要说明白。”他的笑容清浅短暂，在那张如玉的脸上昙花一现，又悄然隐去，却如同柔软的春风破冰而来，一时间云消雨霁。待到三人都坐下，杜若恒才开了口：“薛大人是为了那颗金丹而来吧？金丹我可以卖给你，只是有一件事要请薛大人帮我。”他神色郑重，望向薛墨。薛墨不由得正色回答：“姑娘请说。我希望没有人知道这件事，因为杜家经不住这些风波，也不愿意卷入这样的事里去。”他无奈地说着，看着父亲已经微微斑白的两鬓，心里一片酸楚。他不知道这一世会不会还是像前一世那样经历那一场叛乱动荡，但他却想无论如何都要保护住自己的亲人，让他们能安然活下去，让杜家能够平安踏实的过日子。薛墨也明白了他的意思，看他的眼神更多了一份怜惜。他点点头，声音沉稳：“杜姑娘放心，我必然不会让你们被牵扯进来。”他道谢之后，却忍不住问出一个问题：据薛某所知，武殿下也有意于这颗金丹，更是请了穆大去王府，为何姑娘不愿将金丹交给他？他也知道这问题有些冒昧，但这是他想知道的，也是担心的地方。杜若恒垂下眼帘，嘴角的笑容轻忽飘渺，声音清淡却坚定：“他不配。”第25章借宝物一用。穆安胜是真得等得着急了，刚得了杜若恒回来的消息，片刻都不肯耽误，急忙赶去了依兰院。金丹的确是在铺子上，已经打发人拿了过来。杜若恒也不隐瞒，慢悠悠说着：“不知大爷现在可要拿了去？”穆安胜大喜过望：“拿来给我瞧一瞧。”直到看到精致的锦匣里那颗还散发着药草香味的丹药时，他才彻底放了心，欣喜若狂地将匣子拿在手里就要走。“且慢，大爷不会是想白拿了去吧？”杜若恒在他身后冷笑出声：“这可是我裴家铺子里的镇店之宝，难不成就这样平白拿了去？大爷也不想得个花用女人裴家的名声吧？”最后一句话让穆安胜脸上火辣辣的，仿佛是被人扇了一巴掌，气得青筋暴跳，转回头来咬牙切齿：“你说你要多少银子？这金丹是当初我父亲从紫云山上清关里重金求来的，还说是得到仙人留下的长生丹，如今连武殿下都看中了，想来大爷不会不知道它的价值吧？500两，少1两都不成。”穆安胜险些将手里的匣子给捏碎了。500两，这与讹诈有什么区别？杜若恒看他那副怒气冲冲的样子，冷冷丢下一句：“若是大爷觉得不值，大可以将丹药还给我，我还让人送回去。毕竟铺子上有这样镇店宝物，的确是生意兴隆。”穆安胜又怎么可能还给他？这是五皇子交代的事，也是他与五皇子唯一能有交集的办法，从龙之宫岂是能轻易得到的？他咬咬牙：“好，我让人明日给你送过来。”杜若恒这才露出笑容来：“那就多谢大爷了。”回了苍浪阁的穆安胜看着放在桌案上的锦匣，说不出心里是什么滋味。他自来认为自己才学不凡，又是出身世家嫡支，不愿意与其他世家子弟那般，或是沉湎酒色作乐，或是求个恩荫混日子。他要的是青云之上万人仰望，他也自信才学见识都能担得起。
可是现在他居然沦落成要靠献金丹才能得五皇子的青眼，这与薛墨那样的纨绔弄臣有什么区别？这是对他最大的羞辱，可他又不能不做。如今之计只有忍耐，韩信胯下之辱，勾践卧薪尝胆，只为成大事。日后终有一日，他一定要洗雪今日的屈辱。一旁的春娇看他脸色不愉，心里也跟着惴惴不安起来，只怕他又想起前一日云锦绣的事，知道自己在里面动了手脚，忙上前去：“爷，时候也不早了，不如早些就寝吧。”他殷勤的上前就要替穆安胜解衣扣，却听穆安胜吩咐让人给侧房带个话，说我一会过去那边歇着。春娇气得差点没把一口银牙咬断，面皮都哆嗦起来。这才刚搬进来呢，大爷就迫不及待要去云锦绣房里，日后还得了，他岂不是要没了活路了？他忙道：“可云姑娘还没有行礼，也没有给大奶奶奉茶。”穆安胜没心思与他多说，只是皱眉，他又不是姨娘，要什么行礼奉茶？你去就是了。春娇无奈，只得退了出去。只是越想越气，打发小丫头去传话后，自己去了西院。这还没正经过明路，就已经勾得魂都没了。若是真让他日后抬了姨娘，咱们姐妹两个还有什么立足之地？他对着秋燕抹了泪，长吁短叹。秋燕也恼得厉害，但他终究不是傻白甜，见他这样撇了撇嘴：“这是夫人和大奶奶做的主，咱们又有什么法子？大爷喜欢他，我心里也不好受。毕竟说起来，我是夫人赏的，大爷看不上也是难免的。可你是自小就在大爷院子里伺候的，大爷平日待你也格外不同，难不成你就这样看着他张狂？他可连通房都算不上呢。”春娇没想到还被堵了嘴，心里更是气，坐了坐就回了院子去了。这一夜好些人都没睡踏实了。云锦绣的房里半夜要了2次水，彩娟都臊得脸通红，偷偷摸摸去了厨房娜要热水，被处理当值的婆子狠狠挖苦了一通。真是狐妹子，这才刚搬到沧浪阁，就这样迫不及待留着爷们，折腾到这半夜也不怕人耻笑。彩娟不敢多说，只能提着2桶热水回去。房里的穆安胜刚起身，他身后的云锦绣一脸娇羞：“爷，你这是要去哪？天还没亮呢。”穆安胜却是兴致缺缺：“你歇着吧，我去书房里看看。”他满心都是天一亮就赶去武殿下府里，将金丹送过去，之后要如何要武殿下见识他的才学本事。如此一来，也就没有心思沉浸在云锦绣的温柔乡里了。云锦绣却是如同被浇了一头冷水，委委屈屈：“爷，你这是嫌我了吗？”穆安胜原本不想搭理，但想着他为了留在自己身边，连妾的名分都没有了，只能放软了声音：“怎么会呢？我这不是来你房里了吗？”云锦绣撅着嘴，眼里噙着泪：“爷怎么能丢下我？今日是我第一次，爷都不好好疼惜我。”他话没说完，不知哪里传来一声低低的嗤笑声，打破了两人之间的旖旎。也吓得房里2个人陡然色变。谁？穆安胜回过神来，厉声喝道：“谁在外边？”云锦绣这时候也顾不得柔弱妩媚了，缩进被窝里，尖声喊着：“彩娟，彩娟！”外边却是没有半点动静，直到片刻之后，才听窗外远远传来笑声：“穆大爷，借你宝物一用，不耽误你度良宵了。”之后便再无声息。穆安胜一愣之下，忽然想起了什么，顾不得云锦绣还抱着他，一把甩开，大步往书房那边冲了出去。直到看到案桌上那已经打开的锦匣，里面空空如也，不见了那枚丹药时，他腿一软，险些坐到了地上。金丹被人偷走了。第26章，谁是那个贼？穆家不远的柳河胡同口高墙上，一个黑衣人抱拳拜下：“爷，已经拿回来了。”另一个长身玉立的身影背着手立着，衣袍猎猎当风，正望向穆府的方向，可被人发现了。黑衣人恭敬的回答：“照着爷的吩咐，特意留下了物件，还给穆大留了话。”他将方才的情形说了，那人冷冷一笑：“还有这样的风流事？他不是素来瞧不上旁人浑碌无为，自己却也学着金屋藏娇，不知杜家姑娘如何会挑中了这么一门婚事。”黑衣人不敢搭话，也不明白主子怎么会提起杜家姑娘来的，不是只有一面之缘吗？怎么好像还颇为惋惜一般。天亮之后，穆安胜让人去顺天府衙门里报了官，自己硬着头皮带着随从去了武皇子府。闹贼还不动别的财物，单单偷了金丹。武殿下脸色晦暗莫名，似笑非笑盯着穆安胜。穆家也是京城世家翘楚，防卫森严，居然让小毛贼摸进去了，还知道你手里有金丹，分毫不伤的取走了，这可真是奇事。穆安胜百口莫辩，只能低着头听他嘲讽。武皇子见他那副模样，也没了再说下去的兴趣，索性摆手让他走。既然如此，就不劳烦你了，我让人另想主意吧。半点情面不留的让他走了。一路上，穆安胜失魂落魄，不住的揣测着，究竟是谁会对这枚金丹动手？居然敢潜入穆府他的书房里偷出来，难道是？他心中一动，再没有半点犹豫，骑马急急赶回府去，径直去了依兰院。是你使了人将金丹偷走了！他毫不客气，指着杜若恒喝道，满脸都是愤恨。杜若恒一脸懵然，
大爷这是在说什么？什么偷走了？一旁的海棠低声道：“姑娘，一早府里让人去报了官，说是有人从沧浪阁偷走了那枚金丹。”杜若恒惊讶着，转头问邱妈妈：“昨儿夜里咱们院子有人去过沧浪阁？”邱妈妈头摇得像拨浪鼓：“不曾，昨儿早早闭了门歇了，不曾有人出过院子。”大爷就是要怪责，也该有个由头才是。杜若恒语气不好了：“我院子里这些丫头婆子，个个都循规蹈矩，不曾出过院门，如何能说他们去沧浪阁偷金丹？莫不是大爷想要找这理由抵赖，不肯给我那500两吧？”穆安胜脸上青一道白一道：“我岂能为了500两抵赖？只是分明捉贼纳赃，这样空口白牙诬赖，实在不是君子所为。”杜若恒冷笑，传出去让人笑话。若是大爷放心不下，大可以让衙门的人来我这院子里搜个明白。只是我少不得要说明白这来龙去脉，让人知道大爷要了我陪嫁的物件，还诬赖我是贼。他说着就吩咐邱妈妈去，让人带着杜家帖子去敲灯闻鼓。这事不能就这样糊里糊涂算了，咱们做了好人，还平白被人诬陷了去。见他神情坚决，又想起前夜里窗外分明是男人的声音，穆安胜也有些拿不准了，也只能放软了声音：“你也莫要如此气恼，若真不是你，那便是我想错了，并非有意要怪责你。”杜若恒冷着脸，压根不理会他。穆安胜又说了几句，见他依旧不理会，只能讪讪地走了。顺天府衙门的衙役来得很快，将沧浪阁给守住了，安排了人手在里面细细排查。一面是因为安陆侯府穆家不同于寻常人家，二来也是因为五皇子命人带了话给顺天府，要他们好好查个明白，弄清楚金丹到底去哪了。要查案，自然要问个明白。春娇、秋燕和云锦绣连同一干丫头婆子，全被留在院子里挨个问话。等问到云锦绣时，她涨红了脸，躲在屏风后面不敢回答。衙役等得久了，很有些不耐烦。这位是府上的什么人？如何不肯回话？一旁的彩娟只得低声道：“是云姑娘，不是安陆侯府的人，那如何会在穆大爷的院子里？”衙役觉得这人颇为可疑，又不是穆家女眷，大半夜居然出现在穆安胜的院子里，说不定就是做贼。云锦绣扭扭捏捏，彩娟也不好意思说，还一旁的春娇冷笑着：“她是外边接来的，要给爷当通房丫头的。”衙役这下子都有点回不过神来，没有卖身当丫头，却要给人当通房丫头，这可真是少见。那昨儿夜里金丹丢失时，这位姑娘在做什么？衙役只得继续问。云锦绣脸红到脖子根，用蚊子哼哼一般的声音：“我与大爷在房里。”衙役没听清楚，什么？秋燕在一旁给大声复述了，她说她在房里伺候大爷。衙役，这真是良家出身的，一个未出阁的姑娘上赶着进门要给人当通房，还没过明路就伺候上了，这可真是。衙役感觉自己的三观被刷新了，也不知道该怎么问下去了。再等问到厨房值夜的婆子时，婆子直言不讳：“昨儿云姑娘房里要了2趟热水，我大半宿都没能睡上，一直在灶边守着呢。”好家伙，这样的私密事情让人听了个干净，细节都没有错过。衙役们只能干笑几声，记录在案，全部带了回去。查来查去也没能查出什么来，只是在穆安胜书房的窗外花坛里发现了一个鞋印，方头云纹底，是官靴的样式。穆安胜如同抓到救命稻草，急不可耐地再次赶去五皇子府，将此事禀明。官靴？五皇子皱眉：“你是说有人插手？会是谁呢？”穆安胜这会子总算是清醒点了，沉住气说着：“殿下不必急于查证，既然此人为金丹而来，想必也是因为万寿节只需静观变化，万寿节上谁献上金丹，就必然是此人无疑了。”五皇子笑容冰冷：“我也想看看是谁有这样的胆量，敢将主意打到了我的身上。”第27章抬姨娘。抬姨娘的日子是杜若恒特意让人去白云观求来的吉日，为了这个还花了5两银子，到了这一日更是早早就张罗起来。姨娘们不住依兰院，新房与布置自然也都放在了沧浪阁。邱妈妈带着海棠在这边看着安排。春娇一身桃红色衣裙首饰，心里颇有些小激动，看着一身杏红的秋燕，虽然有些膈应，但还是忍不住开了口。大奶奶让人给置办了拔步床，又糊了新窗纱，打了暖阁，瞧着就是不一样了。秋燕只觉得她在显摆，皮笑肉不笑的：“你也不必与我说，你这边有的，我那边也都有，谁还能压过谁一头去？”春娇讪讪：“我只是想着大奶奶这样阔气，还真是难得，不如回头我们给大奶奶做2双鞋面子，表表心意吧。你做便做，不必拉上我。”秋燕从鼻子里哼出一声：“你是她选中的，我可是夫人赏的，与你不同。再说了，夫人都说了，还没行过认亲礼，叫什么大奶奶？原本自己是夫人赏的，自然要与春娇不一样。可邱妈妈他们过来，却是事事都先问春娇，她心里难免不舒坦，说话也不那么好听了。春娇讨了个没趣，只能转开脸去，不再搭理她，心里却是不住的盘算。这些时日处理都说账上没了银子，采买也少了许多，侯爷和夫人那边都减了不少用度，其他各处院子更是不用提。
可现在怎么能拿出这许多银子来办纳妾礼？不单是院子翻新，换了新家具，还特意让人安排在前院摆了宴席，请了不少大爷的故旧亲朋来热闹。春娇心里总觉得有些奇怪，难不成是杜姑娘用陪嫁置办的？只是还没容她想明白，邱妈妈已经打发人过来，请她和秋燕过去敬茶行礼了。正堂里，微微有些醉意的穆安胜坐在上位，一旁的位置却是空着的，只有邱妈妈在一旁站着。她怎么还没来？穆安胜忍不住开口，一时却不知道该怎么称呼杜若恒。他心里现在是五味陈杂，明明是给他纳妾，春娇与秋燕模样都不差，平日里伺候他也都不错，连云锦绣如今也在他房里了，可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是觉得不舒坦。是因为杜若恒的大度，还是因为杜若恒自从嫁进穆家就一直是若即若离的态度，让人猜不透他要做什么，更看不明白他的心思？真的只是欲擒故纵吗？这个女人实在是让他捉摸不透。邱妈妈面无表情，欠了欠身。姑娘自打上回病过之后，身子一直不大好，昨儿大爷去又闹了一回，姑娘受不住气，又怕耽误了大爷的喜事，所以一直也没说。穆安胜眉头紧皱，正要再开口问，海棠进来了，向他屈膝。姑娘说身子不好，怕过了病气给大爷和两位姨娘，就不过来了。穆安胜一时说不出的气，愤愤道：他不肯来就算了，让姨娘们进来奉茶行礼，既然不肯来，就别怪他不顾着他正房的脸面。春娇和秋燕一脸娇羞的被丫头们扶着进来了，看见的就是独自坐在上面的穆安胜和一旁木着脸的邱妈妈。大奶奶，春娇愣了一下，张嘴问了一句。邱妈妈一字一句：我们姑娘身子不爽利，就请姨娘们给大爷敬茶吧。秋燕暗暗冷笑，却是抢先拜下去给大爷奉茶，接过茶盏端上去，还不忘奉送一个柔情似水的媚眼。春娇回过神来，气得半死，忙也跟着拜下去：爷用茶。她声音软软，腰肢也软软，垂下头却是恰巧露出雪白的脖颈，引人遐思。奈何座上的穆安胜这会子都没有心思欣赏他们，一心都在恼恨杜若恒的不知好歹，胡乱接过来吃了一口，就摆摆手要打发他们。春娇两人一时有些发怔，这就完了？不是该赏些头面首饰，交代几句，好好伺候吗？恍然又想起来，杜姑娘都没有来，哪里有人给赏赐？总不能让穆安胜来赏他们头面首饰吧？他们正要起来，却听后面有人小声说着：爷，我也该奉茶行礼才是。回头看，却是一身素淡的云锦绣，怯生生立在那望着穆安胜，目光里盈盈的是无助和期盼。只可惜还没等穆安胜开口，一旁的邱妈妈先打断了他的秋波平颂：姑娘说了，云姑娘不是正经姨娘身份，不好行敬茶礼，如今既然住在春姨娘的院子里，就请春姨娘受了她的敬茶吧。一句话成功让那边的云锦绣脸色由红变白，到后来眼泪都要出来了。我怎么能给她敬茶？她好歹也是官宦人家出身的姑娘，如今委委屈屈在穆家，连个正经名分都没有，丫头不像丫头，通房不像通房，还要她给个丫头出身的姨娘敬茶，这岂不是要折辱死她？她这话倒让一旁的春娇动了气，给我敬茶怎么了？好歹我也是夫人点了头，大奶奶挑中的姨娘，你是什么身份？难不成你还想让大奶奶受了你的礼，抬了你做姨娘？秋燕乐得打压云锦绣一头，在旁凉凉笑着，怨不得一早就见她在那里折腾收拾，感情还打着这个主意，就怕这边刚吃了她的茶，那边她娘家人就闹上门来了，岂不是坏了大爷的名声？云锦绣委屈极了，一双眼巴巴望着穆安胜，指着他能帮自己说几句，毕竟都是为了他才这样被人羞辱。谁料穆安胜正烦恼五皇子的事，听秋燕那句坏了名声，也是不耐烦起来，让你敬茶你就敬，又不是什么了不得的事，怎么又吵闹个不停？说罢起身就出去了，他还得想法子尽快查到金丹的下落，不然五皇子这边他就不用想了。云锦绣顿时瘫坐下去，眼泪不要钱似的滚落个不停。胜哥哥这是怎么了？他从前从来不会这样对自己的，怎么如今反倒不冷不热起来了？第28章，老来聊发少年狂。穆之风在来宋夫人房里时，已是天色黑沉，内院都落了栓，他让人叫了小半天门，看门婆子才把门打开。见他来了，宋夫人不由得一阵惊喜，忙起身迎着：侯爷怎么也不打发人过来说一句，我也好让人准备准备。穆之风一眼看见桌上放着的虾丸鸡皮汤，一碟子蜜汁云腿，小半碟脆生生的青瓜片，还有一碗碧筋粥，看着就让人食欲大动。他顿时更是气不打一处来，你果然是贤良持家，把银子都花用在这里了，几个姨娘的院子里连饭菜都克扣没了。我让你当家，你就是这样当的？怨不得他生气，他平日就是几位姨娘轮流伺候用饭过夜，可这几日的饭菜越来越不成样子，不但吃不着他平日里爱吃的食鱼，连参茸汤也没了。到后来他让人去处理点个羊肉锅子都送不来了，他哪里还坐得住，径直来找宋夫人问罪了。宋夫人简直是冤枉透顶，这些都是他拿自己的梯级银子买的，实在是被处理那一日不如一日的饭菜给委屈坏了。他可是安陆侯夫人，怎么能吃那些？
但这个节骨眼上，他自然不能去与杜若恒闹。万一闹起来，那小贱蹄子不肯再管中馈了，又把烂摊子丢给自己，那岂不是还要想法子凑钱买万寿寿礼？他不闹，自然有去与杜若恒闹的。这是，可眼下他又要怎么与穆志峰说？总不能说他用提几银子偷偷吃独食吧？穆志峰看他吞吞吐吐半天，说不出个所以然来，更是怒上心头，索性一屁股在桌边坐下。你已经是当家主母了，还容不下他们几个姨娘吗？当初你说要把吴氏打发了，马氏送去庄子上，我都由着你了，现在你居然还要动手，如此善妒，真不怕人耻笑。宋夫人原本还想解释几句，想不到他如此不分青红皂白就责怪，也是动了气，冷笑一声：“侯爷这话倒是叫人听不明白了。吴氏当初不是落了胎坏了身子，侯爷嫌晦气才打发出去的吗？马氏也是侯爷觉着年岁大了，模样不好了，不愿意留在府里，才打发去了庄子上。如今却是这时候要登门与我算账。”他一想到自己嫁进穆家，就没有一天顺心过。穆志峰是个风流种子，身边的姨娘通房一大群，打发走了那么多，还有4个日日在身边伺候他，操劳一辈子，不但不落好，反倒被他嫌弃，这心里就如被刀子剜了。穆志峰见他横眉怒目，气羞羞的样子，倒像是顶了针，一时有些心虚，干咳一声：“你既然当家，我自然要来问你。”宋夫人哼了一声：“公账上有多少银子，侯爷还能不知道？那几个原本就是白养着的，难不成还要先顾着给他们吃用？”说到公账上的银子，穆志峰更是说不上话来。他每月吃酒听戏下赌馆，都要从公账上支银子。前些时候在醉仙楼包了个如烟，昆腔唱得极好，水袖也是一绝，少不得要多花些银子。公账上被他支领去了一大半，所以这个事他也不好张口多说。那你让人取100两银子来，我明儿要宴请宜春侯，总得摆个像样的席面才行。宋夫人险些没吐出来，这样厚颜无耻的人居然是她的丈夫，自己把银子都拿去吃酒作乐，养不起姨娘了，一家老小跟着吃不上个像样的，他居然还好意思还上他这里来要银子，说什么宴请宜春侯？谁不知道宜春侯府早就是破落户了，老宜春侯跟他一样是个不成器的，四处与人打秋风，蹭吃蹭喝，他还找这么个由头。没银子，我把账簿子和钥匙都给了依兰院，我手里也没留下什么了，管着自己院子里的吃用都不够。穆志峰拎起筷子，夹了一筷子云腿片送进嘴里咀嚼，又塞了一口小青瓜，吃得津津有味。有多少先拿来与我，少点也无妨。他算是赖上了，宋夫人气得呕血。到最后，穆志峰还是从宋夫人这里拿了10两银子，这才带着人去了柯姨娘那里，终究没有留在正院，把宋夫人气得摔了个花糊，又骂了好一阵看门的婆子。可是10两银子哪里够用？穆志峰第2日去醉仙楼时，如烟殷勤的迎着，又是张罗酒菜，又是要与他唱小曲，最后歪缠着腻在他身旁。昨儿如月给客人唱了首画眉，那客人就给了50两，还送了他一套头面，上面的红宝都有指甲盖那么大，亮得直晃眼。他撅着嘴，侯爷还说喜欢我，日日来看我，也不见赏我点什么，就肯点个围桌说话。穆志峰又是尴尬又是心疼，看着他别过去闷闷不乐的脸，忙道：“不就是个红宝头面，哪里就是什么稀奇玩意？回头我给你置办一套上好的8宝的，都用赤金攒丝的还不成？”如烟这才欢喜起来，笑盈盈给他斟酒：“还是侯爷大方，您瞧瞧，我那几位姐妹如今都被接了出去，客人都给置办了小院子，也不用在这里抛头露面，您就不心疼心疼我？”穆志峰吃了一口酒，却是满嘴苦涩。若说只要一套8宝头面也就罢了，不过是想想法子从铺子上再挪些银子就可以了。可是要置办院子，这燕京城里寸土寸金，哪是那么容易的事？见他不开口，如烟俏脸顿时拉长了，眼眶一红就要哭出来。侯爷这还是舍不得，平日里说什么喜欢说什么照拂我，想来都是哄我的，还不如那山西跑马市的客人出手大方。穆志峰哪里受的这个鸡？何况旁边还有个每日跟着他蹭吃喝的宜春侯孙玉刚在那看着呢。他蹭的一声站起身来，不就是一处院子，有什么了不得的？你就是不说，我也打算要给你弄出去，总不能日日让别人来点你唱戏陪酒。孙玉刚正埋头喝酒吃肉，听到这个忙拦着：“穆兄，这可不是小事，置办院子怕是要花不少银子，你还是……”穆志峰真是义气当头时，哪里听的这个，算不得什么，我让人去备银子。一旁如烟眉开眼笑，侯爷就是痛快，实在叫人仰慕。他上前亲自给穆志峰夹菜，又给他唱小曲，一阵温柔缠绵，才笑盈盈说着：“是了，昨儿那山西客人许了如月那套头面和赏钱，去了旁边的紫韵阁，说是3两把就赢回来了。侯爷这会子也是鸿运当头，必然也能把如意。”第29章天降祥瑞。紫韵阁是刚开的一处赌馆，就在灯市口醉仙楼的隔壁，高大的门头，烫金的招牌，进进出出的都是衣着锦绣高头大马的有钱人。穆志峰领着孙玉刚刚到门前，就看见里面有客人满脸喜色大步出来，手里还掂着一袋鼓鼓囊囊的，高声与身旁人道：“今日这运气果然是不寻常，才小半个时辰就赢了快100两了。”看得他们直眼红。赌馆里的小二看见他们过来，
忙堆满笑容迎出来：“两位贵客，里面请。”穆志峰摸摸荷包里，方才点了酒菜，赏了如烟银子，里面已经不足2两了，也不知道能玩几把，但又忍不住手痒，终究是硬着头皮进去了。到他出来时，已经是2个时辰以后了，揣着满满一荷包银子，他笑得合不拢嘴，这可真是鸿运当头了。他好赌，但很少能赢，常常输得连玉佩扇子都要押给庄家，这一回却不知道是什么好运，居然10赌9赢，不到2两银子的本钱，居然赢回来足30几两，真是连他自己都不敢相信，直到摸到荷包里的银子才踏实。贵客慢走，还请明日再来，明日还有头牌大庄，一把能赢10倍的本钱。小二笑眯眯送了他出去。10倍本钱，穆志峰咂嘴，眼下他还有30两银子，若是拿去给如烟置办头面，怕是剩不下几两了，可若是拿去下注，说不得明日就能赢回好几百两来。只要他明日还有这样好的好运气。穆家人的欢喜各不相同，穆志峰因为自己赢了银子高兴着，穆安胜却为了一个消息，眉头紧皱，在书房里走了好几个来回。这消息是哪里传出来的？他问来回话的侍从。侍从躬身，小的也不知，只是一早就听说东西两市都有人说这个，说是昨儿夜里城里10几处胡同的井里都冒出光来，有人翻进去找了，就看见了那个石头。穆安胜追问着：“你看清楚了吗？上面到底写着什么？”侍从如实回答。小的特意凑到跟前瞧了，上面写着圣主代传，祥瑞将士8个字，那字迹瞧着不像是新做的，倒觉着有些年头了。圣主代传，祥瑞将士。穆安胜念了一遍，心头更觉得怪异，这是什么意思？眼瞧着要到万寿节了，怎么又出了这么个事？他自然是不信什么天降祥瑞，必然是有什么阴谋，只是会是谁，又是要做什么？不过光是圣主2个字就让人猜到了，是冲着宫里来的。穆安胜打定了主意，急忙赶去武皇子府，将这事禀报武皇子，必然是有心人故意所为，以祥瑞为名谋划更大之事，武殿下务必要提防才是。武皇子脸色越发难看，听到圣主2个字更是冷笑出声，想不到还有人动了这个心思，平日里瞧着都是老实的，看来还是我小看他们了。当今万岁膝下只有4个皇子，大皇子是郭皇后所出，也是当今太子，如今已经是人人皆知的酒色昏庸。4皇子是咸宁宫安妃所出，安妃是宫女出身，4皇子也被养得胆小怯懦，实在不讨万岁喜欢，到了开衙见府的年纪，都还没得个王爵和封地，剩下就是5皇子和刚出世的8皇子，都是淑妃所出，深得万岁看重。太子或是4皇子，子轩以为会是谁？5皇子又把问题丢给穆安胜。穆安胜深吸一口气，笑容颇有深意，无论是谁，必然还有动作，殿下只管看下去，万寿节就在眼前了。5皇子见他如此沉着，多了一分欣赏。好，就依着子轩所言，万寿节就要到了，穆静轩与穆静云姐妹2个也像花蝴蝶一般忙个不停。万寿节宫宴可是全燕京城5品以上的子弟女眷都要入宫贺寿的，他们怎么也得好好打扮一番，在宫宴上艳压群芳，让诸位皇族公侯子弟的眼睛里只看得见他们，这样才能挑一门好亲事。听说兵部尚书王家3爷才得了万岁钦点的5状元，如今就在御前当差呢，也不知道能不能见到。姐妹2人坐在一处叽叽咕咕说着悄悄话，眼里闪烁着兴奋的光。穆静云摇头：“咱们是什么人家，世代勋贵，怎么能跟王家结亲？他们一家子都是武夫，没得拉低身份。信国公府倒是不错，只是听说没一个长得好的，都是些酒囊饭袋。若是真的定了亲，以后岂不是让人嘲笑？”穆静轩让丫头把一群首饰摆了一屋子，在里面挑挑拣拣，嘴里满是得意。咱们俩的身份可不是那些小门小户，他们平日里连宫门都见不着，到时候必然是露了怯，只要教他们瞧瞧咱们这通身的气派，怕不是连宫中的贵人娘娘们都要夸赞。穆静云已经被姐姐描述的那场景给彻底给迷醉了，仿佛一切就在眼前了，不由得喃喃道：“可不是，这样一来，说不得连宫里都要挑中咱们。那时候别说什么公侯府邸，就是宫里咱们也去的。”穆静轩说完，拍拍胸脯，脸上满是得意，更是卖力的指挥丫头挑选起衣服来。只是挑来选去，不是已经在别家宴席上穿过的，就是花样子早就不时兴的，再不就是颜色衬托不出她们姐妹的美貌，选了好久也没选中一件。穆静云哭丧着脸：“从前咱们入宫都是要做新衣裙的，这都好些时候没有做新衣了，霓裳阁的新样式我都没见过。”穆静轩拉着他：“走，跟母亲说一说，怎么也不能耽误了这样的大事。咱们一人做2身，要织金装花的，才称得上咱们的身份。对，还得打2套宝石头面，先前的首饰戴着都旧了。上一回孟三姑娘还问我是不是没有新首饰了，让我把旧首饰融了打个新的，好些人都在旁边笑话我。2人一路上商量着要什么样的首饰，什么样的花样子，连荷包手绢要什么样的都商量好了，径直奔着宋夫人房里来了。第30章，带你去上香。哪来的银子置办新衣裙？宋夫人话都没听完，便垮了脸。先前不是给你们都添了换季的衣裙，小袄棉裙大氅各2套，怎么如今又要添衣服？
穆敬轩委屈极了，母亲，那几套衣裙都已经穿出去好几回了，若是再穿，岂不是叫人笑话？穆静云却是眨巴眨巴眼，我记着杜氏进门的时候，陪嫁单子上可是好多衣料，都是上好的，若是拿来做衣裙，咱们怕是穿多久都穿不完呢。这话说的母女三人都是眼前一亮，宋夫人终究是老于心计，面上不露，她还没行认亲礼，又是奸猾的很，你大兄如今还拿捏不住她。穆敬轩撇嘴，母亲也太好性子了，她既然进了门，就是穆家媳妇，该如何都是母亲说了算，还由着她靠着陪嫁来欺负我们吗？宋夫人想想这几天吃的用的都削减了一大截，刘妈妈让人去依兰院支银子，却都是灰头土脸的回来，若不是杜若恒仗着自己有陪嫁，而穆家如今指望着他的陪嫁翻身，无论如何也轮不到他一个新进门的媳妇当家甩脸子。他把心一横，你们说的不错，既然如此，索性也就不能再给他脸了。你们听我安排，明日依兰院要我陪着他去上香。杜若恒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刘妈妈如今在这位面前可不敢拿大了，笑容多到几乎要从老脸上溢出来。正是呢，夫人说大奶奶进门这些时日身子不大好，又要操劳府里的事，心里很是疼惜，想着这几日天气正好，想去康宁寺上香祈福，给大奶奶求个平安。杜若恒几乎要笑出声来，他没听错吧？宋夫人居然要给他求平安，潜意识宋夫人看他有如眼中钉肉中刺，不加掩饰的厌恶和鄙夷，说起来便会嘲笑他不过是凭着嫁妆进的穆家门，最大的心愿就是他早些没了，好给穆安胜续房一门门当户对的亲事，也好少了他这个笑话。这一世他居然亲厚到要带着自己出门上香祈福。他原本想一口推拒，忽然想到了什么，笑了起来。既然如此，我自然该陪着夫人去的，一会就让人安排马车。刘妈妈欢喜地连声答应，急急忙忙回去给宋夫人回话去。邱妈妈与杜鹃、海棠三个却是担心，开口劝道：姑娘，宋夫人平日里与您并不亲近，好端端却要带着您去上香，反倒是府里的三位姑娘都没有带上，说不得是有什么打算，咱们还是小心才好。杜若恒轻笑，吩咐海棠带个话给沧浪阁，明日带着他们三个一道去上香。邱妈妈他们更是不明白了，一脸迷惑，带上春姨娘他们一起。杜若恒点头，既然是宋夫人的一片心意，怎么能辜负了，自然是一起去，也好更热闹些了。第二日一早，宋夫人扶着刘妈妈的手到了院门前，看见的就是三个打扮鲜艳花枝招展的女人，还有一旁的杜若恒。这是他们来干什么？宋夫人顿时冷了脸，扫了一眼春娇他们三人。杜若恒笑着，夫人体恤我，带我去上香，我想这两位姨娘和芸娘也是刚进门，陪着夫人出门热闹热闹也好。春娇与秋燕忙上前来，恭恭敬敬的听候夫人吩咐。云锦绣不是伺候人的丫头出身，拉不下脸来讨好，又怕宋夫人恼了，只能跟在后面，还真当是出去上香看热闹去了。宋夫人更是厌烦，奈何今日她怎么也要把杜若恒带出去，所以压着性子罢了，那就走吧。原本是想让秋燕陪着宋夫人坐一辆马车，杜若恒带着邱妈妈他们一辆马车，春娇与云锦绣他们一辆马车，可春娇唯恐秋燕在宋夫人面前得了好，拉着她就一同上了车。云锦绣这会子机灵了，忙上前扶着宋夫人，路上我来伺候夫人，让刘妈妈歇一歇吧。杜若恒自然也没有反对，看着他急不可耐的背影笑了笑，带着邱妈妈他们上了马车。上了马车的云锦绣很是知趣，给宋夫人斟茶倒水，又把随车丫头的活都干了，悄悄跪坐在角落里。宋夫人也没心思理他，只是问刘妈妈都安排好了。刘妈妈点头，您放心，昨儿就打发人过去说了。宋夫人这才满意的笑起来，那就好，待办妥了之后，咱们就再不用发愁了。云锦绣听得云里雾里，但她素来有些小聪明，知道这个时候最好就是当个哑巴，不问不说，跟着宋夫人身后。康宁寺在城郊西山上，山上长满枫林，这时节正是红叶霜满天，不少香客沿着山路前去经香，也有游人来赏红叶。宋夫人是一早吩咐了人过来知会了的，杰克僧早早等在寺门外，何时作礼？诸位施主，怎么不见主持大师？宋夫人带着一众女眷向着寺里进去。康宁寺是皇家供奉的寺庙，平日里公侯府邸都是年年给香油钱，自然与寻常香客不同。杰克僧忙道：今日太子殿下带了人来礼佛，主持大师正在宝殿陪着讲经。太子居然也来了康宁寺。宋夫人一众吃了一惊，谁不知道当今太子最爱酒色歌舞，怎么会有兴致来礼佛？万寿节要到了，太子殿下奉诏前来请佛宝。杰克僧如是解释。跟在宋夫人身后的杜若恒想起了那一日在铺子里见到的薛墨，他是太子身边最为亲信的人，大概也来了吧？不知道上一次的事他办得怎么样了？穆安胜丢了金丹之后，可是足足丧气了好些时日，如今还没缓过劲来，的确是很解气。想到这里，他嘴角露出一丝笑容，至少让穆家人不痛快，他就觉得不错。第31章，这签有问题。因为太子在宝殿听经，杰克僧将穆家女眷引到了观音殿，宋夫人带着他们上香焚香祷告之后，又特意去求了签。
康宁寺的千素来灵验，从前我怀着紫萱的时候，就是来这寺里求了签。宋夫人说起从前的事，从来就是一副炫耀的模样。那惠子抽出来的可是金鸡报晓，改换门庭的上签，如今可不就是应验了。春娇与秋燕，连同后面的云锦绣，都是惊奇不已，兴致勃勃要去求签。只有杜若恒暗暗翻了个白眼，旁人不知道，至少前世穆家人每一个来求子的，摇出来的签文都是这个。当初宋夫人怀上穆安玉的时候，求出来的居然是文曲星动，天福天寿。如今看看穆二爷那副烂泥糊不上墙的模样，就知道究竟有多灵验了。不过宋夫人这样安排，分明是有心，她就恭敬不如从命了。这位夫人所求的签是动兵炼丹，仙风道骨，乃是大吉，所求必应，福禄俱全，天子天孙。解签的僧人摇头晃脑，说的玄之又玄，却是连连道喜。宋夫人笑得合不拢嘴，连声说：“我就说这里求签最灵验，你们瞧，可不是说的准吗？”她说着，转头看向杜若恒：“你来也求个签，瞧瞧什么时候能够身子好了，能跟紫萱好好过日子了。”杜若恒信手摇出一根签，签文刚落地就被解签的僧人一把捏在手里。他端看半天，却是连声叹气，又开口问：“未知这位施主生辰年庚几何？”杜若恒笑了笑，报了个年庚给他，等着他说下去。施主所求的签着实有些不急，衰木逢春少，孤舟遇大风，若是求家宅，只怕是难合，更是妨害夫家。僧人连说带摇头，一副叹息的模样。春娇几人顿时脸色大变，从杜若恒身边退出2步去，不安地看着他，又看看宋夫人。宋夫人这会子更是脸色铁青，家宅不和，妨害夫家，这不是灾星吗？居然娶了个灾星回来！他丝毫不给杜若恒说话的机会，转头就对刘妈妈说：“去，让人带话给杜家，就说我们穆家要休妻，绝不能留着灾星在府里了。这可是他的过错，记得跟杜家说明白，绝对没有和离，只有休妻。”他手一挥，脸上是说不出的义正辞严。毕竟和离是让杜若恒带着陪嫁离开穆家，只有休妻，陪嫁是得留下的。只是他说完之后，杜若恒丝毫不慌，微微一笑：“瞧我，这是糊涂了，方才的年庚报错了，也不知道大师这签还准不准。要不我另抽一根。”他话音刚落，已经伸手拿过签筒，又摇出好几根来，一一捡起来拿在手里看。在解签僧人苍白的脸色中，他笑得更欢。看来大师这签筒里只有这一根签文呢，怎么这许多签都是衰木孤舟？难不成这根签是大师特意为我准备的？一句话让宋夫人跟僧人一起脸色大变，僧人那说不出话来，宋夫人扯着嘴角：“这怎么会这样？一定是哪里弄错了。”杜若恒一笑：“夫人说的是，一定是哪里弄错了，不然我还以为是夫人特意安排的，就是为了赶了我出穆家，好抢下我的陪嫁呢。”宋夫人面如死灰，手都有些不受控制，开始哆嗦：“怎么会？不会的。”云锦绣在一旁看得真切，想起了马车上宋夫人与刘妈妈的对话，恍然明白了过来，心里却是升起一阵窃喜。若是杜若恒被穆家休了，宋夫人必然是要给穆安胜续房的，那样一来，自己也有希望了。毕竟续房不比原配，对身份陪嫁都没有太高的要求。他心里飞快盘算，终于有了个主意。就在宋夫人气得头昏眼花，唤着刘妈妈要走的时候，他快步上前扶住了，低声道：“夫人，难得来一回康宁寺，还是听听经再走吧。”宋夫人正恼着没地方出气，下一刻就要发作在他身上，就见云锦绣向自己递了眼色过来，不由愣了一下，不明白他要干什么。还是刘妈妈看出点门道来了，低声道：“夫人，还是留一留吧，二姑娘和三姑娘还等着平安符呢。”他这才想起了穆静云与穆静轩已经照吩咐留在府里，这会子应该已经带着杀到依兰院动手了吧？这样一来，就算找不到由头休掉杜氏，也能把他的陪嫁拿到手里，到时候去和留还不是自己说了算。他心里舒坦了点，也就直起身子来了。那就听听经吧。看也不看杜若恒一眼，带着人就往课堂那边过去了。春娇和秋燕虽然有些糊涂，但也知道跟着夫人一准没错，两个人一步不敢落的跟着宋夫人过去了。杜若恒也不多说，云淡风轻的跟在后面。夫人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云锦绣吞吞吐吐，趁着其余人不在跟前，自己在课堂里给宋夫人侦查伺候，当断不断，反受其乱。若是不狠心，只怕日后还要闹出什么来。他低声说着，何况方才的事传出去也不好听，倒不如他附在宋夫人耳边说了好一会。宋夫人原本还有些犹豫，这样能成事吗？若是让人去，只怕不稳靠。云锦绣眨眨眼，夫人只管宽心，这事交给外人的确是不放心，不如现从那赶车的仆从里挑一个家生的出来，成事之后就远远打发去庄子上，便是有人说什么也无可奈何了。宋夫人听着也觉得不错，她如今早已气得头昏脑胀，只要能把杜若恒赶走，用什么法子都不觉得错。她微微颔首，却又目光凌厉看向杜若恒：“你且说说，你出这样的主意是想要什么？”云锦绣咬了咬唇，眼眶微微泛红，败下去，
锦绣不敢要什么，只是想留在夫人和爷身边伺候，替夫人分忧就好。宋夫人盯着他看了一会，却是露出一丝笑容。一个无依无靠的云锦绣，最是好拿捏。她喜欢这种由着他摆布的。起来吧，一会你就好好跟在我身边，等着看杜氏怎么被撵出去。第32章，谁抓谁。用过斋饭后，杜若恒正在自己的客房里休息。宋夫人带着云锦绣回自己房里说话去了。春娇与秋燕也挤了一间客房。景号3、4，夫人说太子殿下在宝殿听经，怕惊扰了贵人，请了您一会子去嘉兰殿听经。景号3、4，小丫头回着话。杜若恒倒有些奇怪了，宋夫人的盘算已经是白搭了，签筒都被盗了个精光，怎么还没有闹着回去，反倒还有兴趣听经？他倒是有大把耐心陪着玩，点头去给夫人回个话，就说我这就过去。小丫头忙答应着就要走，杜若恒突然心里一动，唤住了她，去请2位姨娘没有？小丫头摇头，夫人嫌他们太过吵闹，说是只请您过去便是了。果然黄鼠狼给鸡拜年，没安啥好心。杜若恒脸上不动，笑眯眯地道：是去嘉兰殿吧？小丫头点头。等到打发他走了，杜若恒脸色一冷，转头吩咐杜鹃去使了人给2位姨娘说，大爷也来了，快到寺门前了。杜鹃一愣，大爷来了？没听说穆安胜来了，怎么突然有这么个话了？海棠恨铁不成钢，你是真傻，姑娘这是要把不相干的人打发开去。海棠素来机敏，这一回也没让他失望。杜若恒笑了，你倒是精华，知道要怎么做。海棠老老实实摇摇头，只是想着只请姑娘一人过去听经，总有些奇怪，姑娘又要把2位姨娘给支走，想必是有法子了。杜若恒从银枕上直起身来，语气也越发冷清，只有千日做贼的，没有千日防贼的。他今儿已经算计了我一回，我是想着那边大事要紧，懒得与他计较，可他一再动手，我若是不能一把将他制住，日后岂不是要多费许多心思？那嘉兰殿里不知道有什么，但想来他也不会手下留情，那就让他自己先尝尝滋味。杜鹃这才明白过来，奴婢这就让人过去递个话，只是夫人身边还跟着云姑娘呢，若是闹起来，怕是……杜若恒抿嘴一笑，无妨，不消半刻钟，云锦绣也会赶着去寺门前等着的。可不能小看了云锦绣，她如今虽然连姨娘都不是，却是花了不少心思笼络沧浪阁里的人。春娇与秋燕身边的丫头大都得了她的小恩小惠，自然也会把这个消息递给她。她现在正愁穆安胜见她见得少呢。至于宋夫人，客房里的宋夫人听说杜若恒答应了，禁不住笑了起来，与刘妈妈说，如此以来正好不过，她这边被拿住了，那边府里宣娘也动了手，杜家人就是怎么样闹也没法子了。刘妈妈连连夸赞她英明，云锦绣在旁垂着头，也难掩脸上的笑意，去让人盯着，看她什么时候过去，别耽误了。不大一会的功夫，小丫头匆匆而来，大奶，杜姑娘从客房里出去了。好，宋夫人听得高兴，几乎一跃而起，扶着刘妈妈的手，走，我们也过去。她回头想叫上云锦绣，毕竟这丫头脑子不错，想出来的法子很合她心意，却发现云锦绣不见了。刘妈妈忙道，方才云姑娘说身子有些不爽利，先回去歇一歇。罢了，这会子她不在也好，毕竟连姨娘都不是，还跟着出来，一会子闹开了，反倒落下诟病。宋夫人也不理会了，雄赳赳气昂昂就往嘉兰殿赶过去。只是她不知道，她一心惦记着的杜若恒这会子正在寺外山亭里悠哉悠哉赏红叶呢。姑娘，方才在外边盯着的小丫头已经回去了，只怕这回夫人就要来了。话音刚落，留在嘉兰殿门外的丫头已经回来了，夫人带着刘妈妈和好几个婆子一道往嘉兰殿去了。只有她就没叫上别人，还使了人去宝殿请主持大师，说是姑娘身子不好，要请大师过来瞧瞧。杜若恒笑了，他还真不怕家丑外扬，这样大张旗鼓，就盼着能坐实了我的罪过吧。杜鹃有些不安，姑娘要不要给老爷递个消息去？不用，白让父亲担心。杜若恒看着红叶漫天，语气淡淡的。正说话间，康宁寺的主持绝缘大师带着小沙弥们正快步赶过来，他身边还有2位，一位身着紫金织金五爪蟒袍，头上竖着盘龙金冠，杜若恒认出来了，那是太子。太子身边便是先前已经见过的薛墨，他一身天青夹皱纱袍服，白玉发冠，越发显得眉眼俊朗。远远见着他的时候，脸上不由得有几分疑惑。杜若恒带着丫头们上前行礼，太子、大师、薛大人。丫头们没想到会见到太子，不禁诚惶诚恐，深深拜下去。杜姑娘，听说你病了，大师请了太子殿下随行的御医过来瞧瞧，我便想着陪着太子殿下到嘉兰殿这边看一看。你这是？薛墨先开口问。杜若恒一脸惊讶，这怕是有什么误会吧？我身子好好的，只是出来赏赏红叶。倒是夫人这几日身子不好，又是舟车劳顿，方才用斋饭也用得少，莫不是？薛墨听他这样说，又想起先前来的那位妈妈说的，心里大概也明白了几分，不禁露出些笑来。那兴许是来送话的人出了差错，既然如此，就让御医跟着过去给宋夫人看看吧。
太子听他这样说，不禁瞧了他一眼，又望向眼前微微低着头恭敬温顺的杜若恒，眼中闪过一抹深意。也好，姑就在这里坐着赏赏红叶吧。燕灵，你不是让人备了好酒，端上来温着。太子也不拖沓，大步进了山亭。听说康宁寺后山的野鹿最为肥美，是你们寺院里放养的，打2只来烤了吃，岂不是美哉？觉元大师一时不知该说什么，苦笑不已。这位殿下的荒唐，他是早有耳闻了，只是到寺院里杀生烤鹿，这也太过离经叛道了，简直是亵渎佛祖菩萨。薛墨看了眼觉元大师，大师还是先去看看宋夫人的病情吧，我陪着殿下再次赏红叶烤鹿肉就是了。觉元大师只得应诺，带着御医跟着杜若恒匆匆而去。第33章半老徐娘的私会。嘉兰殿前此刻已经闹成一团了，一个身着粗布短打的高壮中年汉子正拦着宋夫人几人，嘴里还大声嚷嚷着：“夫人让我来这等着的，如今却又急着要走，便是要走也要说明白啊！”他一脸气恼：“是你使了人找我，说好今日在这里相会，现在又想丢下我走掉，岂不是诓骗我？”宋夫人脸涨得通红发亮，躲在刘妈妈身边，让婆子拦住那汉子，嘴里急急忙忙说着：“你血口喷人！我何时吩咐人约你来？又何时给了你信物？我与你素不相识，你为何要诬陷我？”刘妈妈被推搡的发髻都散了，不住拦着汉子，高声喊着：“快去叫人把这登徒子拿下！”几个婆子也尽力挡在前面，心里却是惊讶不已。明明是夫人说大奶奶这边出了事要过来，怎么来了却成了夫人与人私会了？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他们不知道，宋夫人现在也是一片混乱。先前让车夫魏老三在这里等着杜若恒，怎么他赶来拿现行的时候，却变成眼前这个男人，还不管不顾，拉扯着嚷嚷说是自己约了他在这里见面的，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只是还没等他弄明白，那边觉元大师与杜若恒一众人已经过来了。这是怎么了？杜若恒一脸惊讶，吩咐刘妈妈：“快去瞧瞧，那是谁？怎么会与夫人在佛殿门前拉拉扯扯？这成什么样子，也不怕菩萨怪罪？”他话刚落音，觉元大师念了一句佛号，吩咐小沙弥跟着上前去拦住男子。这里是皇家供奉的寺院，太子如今还在寺里，若是知道闹出什么事来，他这个主持怕是也难逃罪责。沙弥们上前七手八脚将汉子按住了。宋夫人惊魂未定，汗津津靠在刘妈妈身上，嘴里喊着让人把他送官，不能放了他。那边的汉子却是一听这话，险些挣扎出来：“你还要把我送官？当初你可不是这么说的。你说只要能时不时见上几面，便心满意足了，还约了我来佛寺一起赏红叶，如今却这样狠心，居然要送我去见官！你这个毒妇！”这话惊得在场的人都是瞠目结舌，目光都放在宋夫人身上。这半老徐娘居然还有如此风流韵事，竟然带人来佛寺里私会。宋夫人一口老血险些喷出来，目赤欲裂的嘶吼：“血口喷人！我何时认得你？又何时约了你私会？你平白无我清白，我定要人杀了你！”汉子这会子已经是两眼含泪，一副被辜负的模样。“阿晴，你怎么能这样对我？你忘了当初是如何海誓山盟了吗？你说了只要安陆侯一死，你定然想法子改嫁给我。你看，你给我的信物都在这里呢。”他从胸口摸出个荷包来，在面前抖落着，被沙弥拿了过来，送到觉元大师面前。荷包是上好的蜀锦做的，绣着一只西府海棠，下面还绣着一个小字情，正是宋夫人的闺名。而那荷包一拿出来，宋夫人与刘妈妈的脸色便已经是如同见了鬼一般，又惊又吓。怎么会在你手里？那荷包不是向前勾了丝，让人拿去缝补，如何会出现在这个男人手里？这是你亲手给我的，还说算是信物。我送了你一对白玉镯，就盼着你我早日成双呀。汉子摇头晃脑，捶着胸口，仿佛是被宋夫人辜负之后痛不欲生。觉元大师看到这里，忍不住闭眼念佛，心里是万般无奈。这是造了什么孽？自己好好的佛寺，怎么会跟这样的事扯上瓜葛了？传出去，真要坏了寺里的清誉了。杜若恒在一旁像是看傻了眼了，直到那汉子嚎啕起来，他才拍拍胸脯，唤着邱妈妈：“这算是什么？可不敢再听下去了，快让人去请侯爷和大爷来，好歹也该有个拿主意的。”他不开口还好，一开口，宋夫人像是抓到主心骨了一样，猛然转头盯着他：“是你，一定是你！是你让他故意来攀污我，你这个贱人，想要害死我！”杜若恒看着他那副几乎近疯癫扭曲的脸，差点笑出声来，只能用手绢捂着脸，哀哀地说着：“我真的不知道，您怎么能推到我身上来呢？明明是您让我陪着来寺里上香的呀！”宋夫人气得手脚直颤，从刘妈妈身上一股脑挣扎起来，就要扑向杜若恒：“你这个贱人，你要害死我，我不能饶了你！”正闹着，听后面高声传道：“太子殿下到。”太子与薛墨带着人往这边来了。觉元大师像是看到救星了，忙上前迎着：“殿下，这是事关重大，还要请殿下圣断。”宋夫人看着太子众人过来，面如土色，软坐在地上。她知道这回怕是难以善了。如今太子也在寺里，事情传扬出去，就算他是被诬陷的，
也是一个笑话了。何况这里面还牵扯到先前他安排的事，他也没法说个明白。这盆污水他怕是甩不掉了。可是这究竟是怎么回事？车夫呢？杜若恒怎么会知道这里面的事？又从哪寻来的这人？他脑子里一片混乱，眼瞧着太子吩咐人去请安陆侯，才陡然清醒，大哭起来。这都是被人设计诬陷的呀！刘妈妈扶着他，与他抖成一团。这时候的杜若恒转身扶着邱妈妈的手，这也太吓人了，我这头又昏沉起来了，快扶我回客房去。薛墨在一旁轻笑，想来杜姑娘也受了惊吓，还是让御医过去给瞧瞧吧。御医。杜若恒不由得脸上一僵，万一让御医看出点什么来，岂不是前功尽弃？他忙摇头，还是让御医给夫人好好看看吧，我不打紧的。薛墨看他那副警惕的模样，更是有些忍不住笑，轻咳了一声，那我送杜姑娘去客房吧，再过去问问其他人方才的情形。这样主动，必然又是不安好心。杜若恒没法子，只能与他一道走。宋夫人却是尖叫着，你想跑，都是你设计害我，你居然还想跑，你给我站住！他已经半点脸面都不要了，知道自己这次完蛋了，一定要抓住杜若恒，把事情都推到他头上才行。第34章，奸夫跑了。回客房的路上，薛墨走在离杜若恒前几步，并没有回头看过，好像真的是为了要去问话一般的公正无私。只是在转过罗汉堂时，他那边淡淡飘过来一句，安排的仓促了些，跟你们一道过来，那几个未必肯袖手旁观。杜若恒愣了一下，才反应过来这是在问他。事发仓促，只有放手一搏了，不然总被人掣肘，心里也憋屈。见他说的直接，杜若恒也懒得遮遮掩掩，索性说明白。薛墨不曾想到这姑娘是半点不遮掩自己做的事，坦坦荡荡自己的打算和不甘，反倒让他很是诧异。姑娘当初怎么会选中这样的人家？这个问题杜若恒也问过自己很多次，答案也只有一个，总有看走眼的时候。当初看穆安胜完全是闺阁少女情怀，只觉得他样样都好，自己若能嫁给他真是何等欢喜，哪里想过一念之差，居然用了一世去尝尽苦水。这个答案让薛墨哽住，旋即笑了起来，姑娘真是性情率性。他蹙了蹙眉，只是那人若是被送去顺天府衙，怕是难以周全。杜若恒倒是不担心这个，他料到这样的事穆家绝不会愿意闹大了，自然会将这人带回去，那时候他有法子让他脱困。薛墨却是头也不回，一会我来安排吧，你只管放心回去。他要帮自己。杜若恒不由得一怔，脚下步子都慢下来，惊讶地望着前面走着的薛墨，素昧平生，他这样热心倒让自己颇为不安。若说是因为先前金丹的事，他却也已经给了足够的银子，并不需要再投桃报李。兴许是察觉到他的惊讶，薛墨不自在地咳了一声，日后怕是还有许多事要请杜大人相助一二才是。原来是为了这个，杜若恒笑了起来，轻声道：家父颇为欣赏薛大人的干脆爽快，一颗金丹给了600两银子，比原本标价足足高出100两。杜富贵高兴坏了，直说这小子是个人傻钱多的，可不就是很欣赏吗？到了客房门前，春娇与秋燕已经带着丫头在门口张望着了，想必是听到了消息，一脸惊慌。见了他就像见到了救星，急急忙忙过来：大奶奶，这是怎么回事？好好的怎么有婆子赶过来回话，说夫人出事了？出什么事了？怎么也不见刘妈妈？杜若恒瞥了他们一眼，径直问道：云锦绣呢？她不是陪在夫人身边的？秋燕撇嘴：方才她就在寺门外探头探脑的，也不知道鬼鬼祟祟是要做什么，这会子又不见了。你们方才去哪里了？怎么不见人？春娇与秋燕对视了一眼，不敢说自己使了人在杜若恒房里的丫头嘴里听说大爷要过来，他们两个打扮好了去迎接了，只能嗫嚅着说是睡得迷了，不曾听到动静。正说着，云锦绣带着彩娟急急忙忙过来，见着杜若恒的那刻，脸色瞬间褪去了血色，身子都哆嗦了一下。你怎么？秋燕将他过来了，顿时有了底气。他方才就不知是做什么去了，大奶奶还是要好好盘问盘问他，是不是他惹出什么祸事了。云锦绣听到这个，更是面如土色，战战兢兢上前来：不是，我方才只是想去寺外赏赏红叶，并没有惹出什么祸事。他一边说着话，一边小心地看了一眼杜若恒身后的薛墨，目光从那张俊美如珠的脸上，最后落到他那云锦海水四爪飞鱼服，还有腰间的绣春刀上。春娇和秋燕是丫头出身，他们没见识，可云锦绣是知道的，眼前这位居然是人称活阎王的锦衣卫。瞧他身后还跟着2个锦衣卫力士，想必也是有官职的，却不知为何会与杜若恒一道过来。是你一直跟着宋夫人？薛墨冷冷开口：那就一起带过去问话吧。锦衣卫力士上前就要带走云锦绣，吓得他花容失色，连连摇头：不是，我不是，我只是去赏红叶。他也没法说自己是笼络了沧浪阁的人，从春娇他们2个房里打听到了消息，想要抢先一步去见穆安胜，所以这时候也只能流着泪哀哀说自己的无辜。只可惜薛墨不是穆安胜，没有半点怜香惜玉的性子，
冷冰冰吩咐力士将云锦绣主仆二人送去嘉兰殿，等待后面的发落。杜若恒看着云锦绣哭得凄惨的模样，心里一阵说不出的痛快。前一世娇贵得宠的云姨娘，几乎是他半辈子的噩梦，从没有想过他会有今天。他心里不由得对薛墨又多了2分感激。等到安陆侯穆志峰带着长子穆安胜赶到的时候，宋夫人与刘妈妈已经被留在嘉兰殿里好几个时辰了。云锦绣主仆被关在偏殿里，其余女眷都在客房里等着。太子已经回了宫，留下了薛墨带着锦衣卫等着他们。见着薛墨在，穆志峰与穆安胜脸色多少有些怪异，尴尬的开口：“这是太子殿下吩咐，这是安陆侯府的家事，他不便多问。只是康宁寺是皇家供奉的寺庙，这样的事实在是亵渎神明菩萨，还请安陆侯好生管教侯府女眷，莫要闹成个笑话才好。”穆志峰险些脸给憋子了，他已经多少听说了一些，这下子听薛墨传太子的话，更觉得头顶绿油油的。太子虽然说不过问，但已经都撞见了，还留下这样的话，他这个乌龟王八的名声是坐定了，穆家已经是最大的笑话了。他再没有了往日的潇洒风流，哆嗦着嘴谢过太子殿下。何曾想到有这一天，素来都是他美人在怀，左拥右抱，好不快活。可没想到头顶上这绿帽已经蹭光瓦亮了，还不知道已经戴了多久了。薛大人，未知那登徒子在何处？我们要见一见他。还是穆安胜更冷静些，他张嘴便说登徒子，并不把那汉子说成与母亲通奸的奸夫，也好给宋夫人留下挽回的余地。薛墨淡淡道：“跑了。方才寺里沙弥要押送他去柴房关押时，他挣脱了跑掉了。”跑了。穆安胜险些跳起来，那是洗清宋夫人污名至关紧要的人证，也是所谓的奸夫，怎么能跑了？他咬牙切齿，薛大人领着锦衣卫这些人，居然让他一个人跑了。薛墨吊儿郎当一笑，抬了抬眼：“我们是锦衣卫，又不是给你们抓奸夫的三姑六婆，跑了就是跑了，你能怎么样？”第35章陪嫁被抢了。穆安胜被薛墨气得七窍生烟，偏偏又奈何不了他。虽然穆家是公侯勋贵，可薛家也是侯爵府邸，薛墨更是锦衣卫的百户，比起来，穆安胜终究还是只能忍了这口气，愤愤带着人往嘉兰殿进去。然而他还没进门，穆志峰已经一脚将殿门踹开了，对着哭得声嘶力竭、脸色发白的宋夫人冲了过去。刘妈妈终究是老练些，赶紧扑上去把殿门关上了，不敢让外边人瞧见了夫妻俩的对峙。穆安胜也知道这件事，他也不好就插手，只能咬牙转头往偏殿去。云锦绣还关在那边呢。只是走了几步，他突然想起来，来这里上香的可不止宋夫人和云锦绣，还有杜若恒。他停住步子，问下边人：“杜氏呢？”丫头回话：“杜姑娘说是受了惊吓，头疼病犯了，已经让人备了马车先回去了。”他居然就这样自己走了，全然没有理会眼下这个情形。穆安胜气的倒仰，他可是穆家心腹，是当家的儿媳妇，就这样丢下一家人回去了。只是在众目睽睽之下，他不好发作，只能挤出一句：“让他走。”云锦绣见着穆安胜的时候，就已经哭得眼泪不住的掉。“爷，你总算来了，这可真是吓住我了。”穆安胜却没有理会他的哭哭啼啼，冷冷问他：“他们说先前是你在母亲身边伺候的，怎么后来不见你？”云锦绣结结实实打了个哆嗦：“爷，我……”穆安胜想到自己的处境，想到穆家如今就要沦落成笑话，他以后的仕途都要被影响了，他忍不住咆哮起来：“你说，究竟是怎么回事？”他狰狞的模样，额头的青筋都在跳，吓得云锦绣更是腿一软，跌坐在地上，抽泣着：“胜哥哥，你这是怎么了？你以前不会这样对我的。”他更加不敢提自己给宋夫人出主意的事了，唯恐穆安胜会把这一切推到自己身上，他只能低声哭着：“我不知道，夫人出去的时候，我正巧回房歇着去了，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穆安胜问了半天，终究也没能问出什么来，只能悻悻走了，去问春娇与秋燕。这边马车里的杜若恒正思量着方才的事，薛墨的热心。太子虽然没有更多表示，却留下薛墨处理这件事，态度也是十分明了。只是为什么呢？杜家与他们并没有来往，父亲杜富贵也不过是个小小五品，绝对不至于需要这两位来笼络。难道真的是薛墨所说的，日后还要是要杜家帮忙？他一时也想不明白，只能丢在一边，暂时不去理会。还没到安陆侯府门前，马车就被外边等着的婆子给拦住了。婆子喘着粗气，急急忙忙的上前来：“姑娘，不好了，穆家人动手了。”原来他们刚跟着宋夫人出门不久，穆静轩与穆静云姐妹两个就带着一大群粗使婆子涌进了依兰阁里，不由分说就要把杜若恒的陪嫁抬走，还说是宋夫人吩咐的，怕杜若恒不在，下人照看不好陪嫁，他们帮着照看。留守的丫头婆子自然是不答应，奈何他们人多势众，一群人推搡着，竟然将香笼全都抢走了，还想抬了房里大件的黑漆罗垫家具过去，被丫头婆子们誓死拦住了，这才作罢。邱妈妈听得直跺脚，这是什么样的虎狼人家？先是找人污蔑算计媳妇，这边又是强抢陪嫁，这样的事说出去当戏文都没人敢信，偏偏咱们就碰见了。杜若恒反倒笑了起来，
这可是好了，我还想着要找个机会，他们居然送上门来。他与邱妈妈说，让人拿了咱们的帖子去顺天府报官，就说有人冲进安陆侯府抢财物。邱妈妈连忙下去安排，带他们回了依兰院，看见的就是一地狼藉，院子里四处都是掉落的物件，还有零散的香笼。看来穆家人是等了好久了，就等着他出门去将香笼都抢了过去。杜鹃不由得心疼起来，姑娘，要不要让人把那些陪嫁来的家具都先送走？杜若恒一笑，确实让他换了几个膀大腰圆的婆子进来，吩咐他们拿了大棒子砸，将里面的都砸了。众人都傻了眼，砸？自己砸了？你们不会以为他们会让咱们把这些都搬走吧？既然搬不走，那也不能便宜了他们。杜若恒眼中闪过一抹厉色，婆子们这才明白过来，却还是有些下不去手。直到杜若恒吩咐了，砸得狠的给50个钱的赏钱，他们才大刀阔斧地干起来。片刻功夫后，花厅和厢房里看起来比院子里更惨不忍睹，罗甸家具全都面目全非，字画花瓶碎了一地，帘子帷幔都被扯下来丢在地上，连落脚的地方都没有了。杜若恒满意的点了点头，吩咐人去杜府请老爷过来，就说穆家这边闹贼匪，咱们怕是没法留了，请他来救命。这句话顿时让丫头婆子们都是眼前大亮，忙高声答应着出去了。依兰院这边热闹非常，躲在正院里的穆静云和穆静轩姐妹两个却是兴奋不已。她们听丫头说杜若恒回来了，顿时跳了起来，母亲回来了，总算能开箱了。他们带着人抢了陪嫁香笼回来，却发现都上了铜锁，想让人开锁瞧瞧里面的宝贝，却又想起了先前宋夫人吩咐的话，不许他们自己擅自打开，所以他俩一直按捺着兴奋，坐立不安的等着。这下可算是能开箱了。你说那杜氏回了依兰院会怎么样？知道了陪嫁没有了会怎么样？穆静云想象着就藏不住笑容。穆静轩抿嘴，还能怎么样？怕是要昏死过去。他本来就那点依仗，如今什么也靠不上了。他心思可不在杜若恒身上，而是在那几十个黑漆罗甸香笼上，里面会有多少宝贝呢？第36章官差登门。只是左等右等都没等到宋夫人回院子来，穆静云有些急了，打发丫头再去打听，怎么这么会还不见回来？难不成是被杜氏给拉住了？他们只当宋夫人是跟杜若恒一起回来的，毕竟一起去上香，没有不一起回来的道理。可是丫头带回来的话，还是让他们吃了一惊，母亲竟然还没有回来，她自个儿先回来了。这算什么？她不好好陪着母亲在一边伺候着，居然还自己回来了。丫头不安地接着道，大奶奶回了院子了，奴婢也问不到怎么回事。她回去了，可有什么动静？穆静轩忙追问。丫头摇头，只看见有婆子匆匆忙忙出去了，问不出个究竟来。穆家姐妹俩都觉得奇怪，照理说回去之后见着陪嫁被抢了，怎么也该冲过来了，她却没有一点动静，难不成就这样认命了？不过很快他们就知道杜若恒的打算了。丫头急急忙忙进来回话，说是顺天府的衙役又来了，这一回后面还跟着5军兵马司的人，已经让人围住了府门前，等着人出去呢。姐妹二人懵了，这是闹的哪一出？这里是安陆侯府，怎么会被围了？难道是父亲和大兄出事了？穆静轩颤声说着，想站起身来，却是发现自己腿软起不来了。也不怪他害怕，他可是早就听说过朝廷抄家的事，母亲宋夫人的娘家当年就被抄家过，听说那时候宋家也是有头有脸的勋贵人家，因为获罪被抄家，后来才会败落了。听说那时候就是官兵围了门。不会的，父亲也没个闲职，大兄还未出事，就是有什么也不可能找着咱们府里来。穆静云倒还冷静些，那这是怎么了？怎么会围到咱们门前了？丫头低声道，说是要请府里的人出去说话。姐妹二人面面相觑，不约而同的摇头，她们可是未出阁的姑娘，怎么也不该她们去。杜氏那个贱人不是在，又不约而同开了口，这府里可不止他们2个人，还有杜若恒呢，让他去应付去。不过他们没有料到，不要他们开口，杜若恒已经带着丫头婆子去见衙役了。我一回府，看见的就是这样的情形，陪嫁都没了，院子和厢房也都被砸了翻了。杜若恒一脸虚弱，坐在屏风后面，时不时还咳嗽几声。这里是安陆侯府，谁能动手？思来想去，只可能是有贼匪了。衙役们听得惊愕，这可是燕京城，又是公侯府邸，什么贼匪吃了雄心豹子胆冲进来，还就为了抢一个妇人的陪嫁？这是我的陪嫁单子，请各位大人过目。如今单子上面的是一样也没有留下，若非贼人众多，怎么也不能搬走的。杜若恒让邱妈妈把陪嫁单子送上去，衙役们一看，不由得抽了一口冷气，这可不是比小数目，粗粗一看，怕是都已经超过1000金之数，怪不得有人会打着陪嫁的主意。只是就算这样，这京城里也不可能有贼匪出没，除非……衙役们也不好多说，只能提出去依兰院看看。杜若恒让邱妈妈使了人带他们过去，自己就在大花厅里等着父亲杜富贵。杜富贵来得极快，
得了消息就丢下差事从官衙出来，急急忙忙过来了。他们动手了，来不及擦擦汗，杜富贵上下仔细打量女儿，只怕她被穆家人伤着了，问也没有问陪嫁的事。杜若恒笑着亲自给父亲斟茶，是趁着我跟着去上香的时候动了手，把香笼都抢了去。他细细的把去康宁寺上香和回了府的情形说了。杜富贵越听越气，最后站起身来愤怒的吼道：他真是歹毒，居然要陷害你，这若是成了，岂不是要活活逼死你？我现在就去康宁寺，我要好好与他们算账。杜若恒忙拦着父亲，他们如今已经是自顾不暇，有的是苦头吃了，您消消气，一会我还要跟着您回家呢。杜富贵胖胖的脸上此刻都是气愤，好一会才坐下来，不许再留在这里了，那些陪嫁不值什么，没有什么比你平安更重要的。杜若恒心中暖意流动，眼里酸涩难当，低声道：父亲放心，我一定好好的，这一世一定好好的陪着父亲到老。衙役与五军兵马司的很快便从依兰院回来了，除了依兰院，安陆侯府四处没有一点混乱的地方，看门的婆子也没有发现什么，这样简单的案子几乎不用说也知道是怎么回事了。穆家的姑娘们最后还是被请了过来，毕竟安陆侯穆志峰和穆安胜如今都在康宁寺那边，宋夫人就更不可能过来了。不是我不知道。穆静云一听衙役的话就尖叫起来，脸色隐隐发青，他可没想到在自己府里拿点东西还会被报官。穆静轩连忙拉住他，声音也发颤，凭什么说是我们？他自己的陪嫁不看好，怎么能赖在我们头上？问话的是顺天府的检教，听他们这样，心里更是已经明白大半，却还是客客气气的躬身，只是循例查问，还请姑娘见谅。只是他的客气让穆静轩二人以为是惧怕，只当他惧怕安陆侯府的权势，顿时气势更是彪悍起来。穆静云一拍案几，隔着屏风讥讽着：这是我们府里自己的事，你们这几个狗拿耗子的东西也配来问吗？还不赶紧出去，一会我父亲和大兄回来了，必然不会轻饶了你们。顺天府的官差衙役当差这么多年，什么达官贵族没见过，便是皇家宗室里的也对他们客客气气，都是因为在燕京城这地头上少不得有事要找到顺天府。他们虽然官卑职小，却是真正管着事的，不像安陆侯府，虽然是世家翘楚，到穆志峰这一辈早已没有实职，只能靠着封音过日子，却没想到会被这样的人家给羞辱了。几位官差衙役脸色顿时都不好看了，强自忍耐着，有人报官自然是要来查问，问清缘由便会走了。穆家姐妹哪里肯依，闹着要赶他们出去，气得衙役们再也忍不住了，向着屏风拱拱手。既然姑娘觉着顺天府管不了安陆侯府的事，我们也不好多事，只是总要给苦主一个交代，我们这就回去让人将此案交给锦衣卫所，请他们来公断吧。说罢，一群人头也不回的走了。五军兵马司的更是将这公文径直呈报大理寺，请了这两个活阎王的衙门共同来断这桩抢陪嫁的案件。第37章，难得的真情。穆志峰没有留在康宁寺，也不愿意回侯府，他垂头丧气的骑着马，带着个随从去了醉仙楼。宜春侯孙玉刚正坐在包厢里吃酒听戏，摇头晃脑，好不得意。见他来了，一个机灵站起身来，不是说出了事，赶着去了康宁寺。怎么回来了？他不问还好，一问穆志峰，只觉得那股子怒火直冲天灵盖，咬牙将腰间的荷包一把扯下，丢在桌上，与小二说：去，好酒好菜上来，让如烟过来。如烟自然是得了吩咐，立刻来了，见他一脸铁青，娇笑着靠过去：侯爷这是怎么了？怎么像是在哪受了气来的？快吃一盏消消气。他纤纤玉手倒了一盏酒端上去，穆志峰接过来一仰头吃干了，又连着吃了2盏，两眼发红。那贱妇他居然敢！他想不明白，自己如此风流倜傥，哪个女人不是爱得死去活来？他身为正房夫人，不但不知足，居然还敢与其他男人私会，这对穆志峰简直是无限羞辱打击，让他那自诩潇洒不羁的自信碎了一地。孙玉刚瞪大眼：你说什么？难不成今儿他们说的有公侯府邸女眷在康宁寺私会的事就是？这是真的？他下午在醉仙楼里就听见有人在八卦这个，听那人的口气，好像是给康宁寺送木炭的，就在寺里听说了此事，晚间来酒楼吃酒，就当新鲜事说给众人听了，人人都在猜会是谁家的，没想到苦主就在眼前。穆志峰一听，更是咧开老嘴想哭出来，这才多久就已经有人听说了，再过2日，恐怕人人都知道他戴着绿帽子了，这对他的光辉形象是莫大的打击。如烟忙上前宽慰，只是脸色难免有些尴尬，兴许是弄错了，侯爷这样好的人，怎么会遇上这样的事？穆志峰鼻涕都快要出来了，眼眶通红，一把抓住如烟：你说你对我是真心吗？你会不会也是骗我的？如烟简直要翻白眼，暗暗腹诽：你没事吧？你来这里找真心？但他自然不能直说，只能干笑着：怎么会呢？我是仰慕侯爷的英伟不凡，就盼着侯爷能接我离开这里，长长久久陪伴在侯爷身边。这样的话，如烟不知道说了几遍，也不知道跟多少人说过了，都是逢场作戏，
也没有人会把这个当真。只是这回穆志峰的心已经碎成800瓣了，好容易听到一句温暖的话，肯定了他的骄傲，自然是当真了。你说的是真的？穆志峰抬头盯住如烟，我这就想法子把你接出去。为了如烟对他这样真心，为了他多年之后的又一段真情，他豁出去了。什么穆家不允许养外室，他不养外室，难道要看着宋氏红杏出墙？孙玉刚唬了一跳，连忙拉了拉穆志峰，你可别冲动，这若是传出去了，养外室可是勋贵世家大忌，没有别的缘故，只因为各家联姻交错，关系也是错综复杂，纳妾终究还是正房夫人压制着，外室纯属悄悄拿钱出去风流，正房夫人都防不住，更何况养在外边的大都是身家不清白的戏子妓女，上不得台面，反而更是叫人瞧不上，所以也就有了这样不成文的规矩。若说先前穆志峰或许还没有胆量将如烟赎身出去养着，现在已经被愤怒冲昏头的他，哪里还顾得，径直叫了酒楼掌柜来，开口就问给如烟赎身的事。如烟姑娘虽然不是血脉生气留在醉仙楼的，但也是我们醉仙楼养了这么些年的，说好是10年契书，现在还有5年，她是楼里压轴的，侯爷也知道，掌柜说话好听，拐来拐去就是一句话，钱不能少了。穆志峰倒是大气，大手一挥，多少银子你说，我这就让人去准备。500两，少一文都不好给东家交差。掌柜的笑眯眯回话：500两。孙玉刚险些被酒呛着，500两都能买好几处铺面了。穆志峰梗着脖子，好，你等着，我现在就带人去取。说罢，拽着孙玉刚就出了醉仙楼。穆兄，你这是太冲动了。孙玉刚可惜自己还没吃完的那碟子酱牛肉，连连摇头叹气，500两，上乃弄500两去。穆志峰却是把目光投向一旁的紫韵阁，这些天他在里面可没少赢钱，10赌9赢，这一次他得玩把大的。他下定决心，领着孙玉刚就往里面走，等他赢够了银子，给如烟赎身，置办院子养着，再把宋氏赶回娘家，娶个门当户对的续房夫人，享受风花雪月，那才是他该有的人生。穆安胜陪着宋夫人回到安陆侯府，已经是第2日傍晚了，还没进门，就远远看见锦衣卫与大理寺的人进进出出，看门的下人早就被赶到一旁，瑟瑟发抖地看着。这是怎么了？穆安胜看见锦衣卫的飞鱼服，就心里膈应的厉害，翻身下马，快步上前去问。下人看见他回来了，如同看见救命稻草，忙扑上去：大爷，您可是回来了，咱们府里闹贼匪了，惊动了衙门了。闹贼匪？穆安胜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胡闹，这里是燕京城，是侯府，闹什么贼匪？有人把大奶奶的陪嫁抢了，大奶奶报了官，昨儿衙门就来人查了好半天，今儿连锦衣卫和大理寺都来了。下人嚎啕着，查了这大半日，他们说说什么？你快说！穆安胜有种不好的预感。他们说2位姑娘通了匪，合伙抢了大奶奶的陪嫁，要把姑娘们带去衙门里问话了。话音刚落，那边马车里哐当一声响，传来刘妈妈的声音：夫人，你这是怎么了？快来人呀！夫人绝过去了。第38章穆家的噩梦。穆家姐妹已经吓得魂飞魄散，看着锦衣卫进了院子，把杜若恒陪嫁的香笼一箱一箱抬出去，还命人贴了封条，连同带去抢陪嫁的婆子丫头一并给带走了。他2下的缩在房里，大气都不敢出。怎么办？都被拿走了。穆静云想到到手的东西又被拿走了，心都在滴血，让人留下2箱呀，不然万寿宫宴咱们的新衣裙怎么办？到这个时候了，他还是惦记着自己的新衣裙。穆静轩年长2岁，也知道锦衣卫的厉害，忙拉住他摇头：这些可不是顺天府那群衙役，让他们拿，回头让母亲去找杜氏要回来，都是他闹成这个样子的，穆家的脸都让他丢光了，他怎么也该赔给我们的。只是事情不像他们想的那么简单，东西抬完了，下人带走了，锦衣卫还是没走，让小丫头来请他们俩，请2位姑娘也跟我们回一趟镇抚司衙门吧。穆静轩这下子顶不住了，嚎哭起来：为什么要我们去？与我们有什么关系？就是抓也该抓杜氏，是他不知好歹胡闹，快让人去找父亲和大兄，让他们回来把这群人赶出去啊！穆静云吓得牙关战战缩在榻上，丫头碰一下都尖叫不已：我不去，不是我！总算在他们2个要下风之前，穆安胜赶了过来，挤出笑容，对着领着人来的锦衣卫总齐：只怕是个误会，我2位妹妹年纪尚小，也是大家教养出来的，不会做什么不该的事情的，还请。他话还没说完，那位总齐冷笑一声，指了指那边全部被封上的香笼，已经是人赃并获了。方才让人抬出来的时候，那2位还让人拦着，如今说是误会。穆安胜被噎得说不出半句话，恨不得立刻冲进去将那姐妹2人打一顿，怎么能如此愚蠢？只是总齐的话还没有说完，他翻了翻手里的陪嫁单子，方才手下的查看了香笼里的物件，与这陪嫁单子上大不相同，值钱的几乎全部被拿走了。我这里已经全部勾红按压，这个还请府上想法子交出来，不然回头去了镇抚司衙门，怕是都不好交差。说罢，他摆摆手，
示意下面人将贴了封条的香笼尽数抬走了。穆安胜如遭雷劈，身子都不由得晃了晃，再也等不得了，冲进门去。你们两个到底做了什么？穆家姐妹在暖阁里听到踹开门的声音，却以为是锦衣卫冲进来拿他们了，哆嗦之后，一个钻到案桌底下，一个缩进被子里，抖若筛糠，险些失禁。宋夫人是被疼醒的，刘妈妈拼命按她人中，她才缓缓醒过来，睁开眼发现自己躺在榻上，而身边只有刘妈妈，连个小丫头都没有。他们呢？子轩呢？宋夫人口干舌燥，说话都是有气无力，这一天多就像是在噩梦里一样。刘妈妈哭丧着脸，锦衣卫和大理寺进了府，在到处翻查，大爷跟着他们呢。锦衣卫！宋夫人惊骇之下，险些跌下床去，都追到这里来了。我那是被人冤枉的，又是侯府家事，他们为何要如此不死不休的？她只当是自己在康宁寺的事，把锦衣卫招来了。刘妈妈却是连连叹气，是因为两位姑娘带人把陪嫁抬了过来，杜家那位报官了，先前来的是顺天府的，后来不知怎么把锦衣卫给招来了，还有大理寺的也跟着一处。宋夫人呆愣在那，耳朵里嗡嗡作响，杜氏居然半点脸面都不要，居然报官了，她就不怕穆家丢了脸，不肯要他，不怕穆家休了他？这一瞬间，宋夫人觉得自己完全捉摸不透杜若恒的打算，也不敢再想穆家如今的处境了。侯爷呢？他怎么不去与他们说说情？好歹是公侯世家，怎么也该宽待几分才是。他艰难地坐起身子来。刘妈妈叹了口气，侯爷昨儿不曾回府，只是叫人带了话回来，说是已经让人赶回昌平族里去了，要请了族老们过来。他想干什么？宋夫人瞪大眼，手死死攥着颈背。若非大事，绝不会请族老登门，何况如今穆志峰这一支虽然是族中长房宗嗣，却与其余几房并不融洽，素来甚少走动。难不成他是铁了心要休妻？这一刻，宋夫人只觉得一股子热血逆着腔子倒上来，直冲头顶，眼前都开始发黑。看他脸色大变，刘妈妈赶忙上前扶着他：“夫人，夫人，身子要紧，侯爷会明白的，您是被冤枉的。”宋夫人苦笑，他哪里会信？怕是恨不能赶紧将我赶回宋家呢。多年夫妻，他半点不信自己，一心想休妻。宋夫人实在是心寒。杜氏呢？让他来，我要好好问问他，穆家究竟哪里亏待他了？他要这样害我们？宋夫人收起悲伤，愤怒又控制不住了，只想找到始作俑者杜若恒，好好发泄怒火。刘妈妈却是无奈，说是前一日就被杜家人给接走了，杜家老爷还留了话，说是有什么话等着上公堂再说。好大的口气！宋夫人直咬牙，区区一个五品侍郎就敢与安陆侯府叫板，无非是有两个臭钱，当初真不该选了这么个瘟神进门。去，把他不孝不贤、身有恶疾的消息给我传出去，就说穆家要休妻，看他以后还有什么脸面在燕京城留着。刘妈妈苦笑，现在谁还在意杜若恒是不是有恶疾，也不会在意他孝顺不孝顺，人人都已经听说了康宁寺的事，已经成了燕京城里的热门话题了。公侯夫人、徐娘半老、私会壮汉，这样的事谁听了都好奇，都想打听打听里面的香艳细节。等到这场陪嫁的事再传出去，恐怕再也没有人愿意与穆家来往了。穆家这回是真的不好了。第39章，侯府当了都不够。紫韵阁里的穆志峰此刻正是满头大汗，眼睛死死盯着桌上的逍遥中，嘴里不停地喊着豹子豹子豹子，出豹子！他已是满头大汗，手里的荷包攥得死紧，只是里面已经所剩不多了。哎呦，怎么会是顺子？孙玉刚惋惜地叫了起来：“穆兄，你今日这运气可不怎么好，要不还是改日。”只是穆志峰已经输红了眼，他先前在紫韵阁赢了不少银子了，这几日出去吃喝玩乐都很是阔气，连去醉仙楼听戏都是叫上如烟如月两个一起唱，这才有当年穆家当家人的做派，哪像后面抠抠搜搜的。可是今天不知道怎么了，不但一文没赢着，还把身上的银子都输光了。刚才这一把已经是他最后的钱了。爷，今儿是难得的大庄，输赢都是双倍的，所以难免小二的话说得很委婉，却也是在催他走。穆志峰哪里肯善罢甘休，他满怀期望来的，就是打算赢一把大的，出去置办院子，把如烟接出去养着。如此以来，京中就是有人笑话他被戴了绿帽子，他也能挽回点颜面，至少证明他外边更风流，不会叫人小看了。可是他没有银子了，你身上有没有银子？借我用用。他话音还未落，孙玉刚忙捂着自己荷包：“没有没有，我哪里有银子？”好像怕穆志峰会抢了他那几块碎银子。穆志峰颓然坐在椅子上，不甘心地看着赌桌上对面的那个矮子，听说是苏杭来的商贾，运气极好，不过几把的功夫已经赢了一大堆银子，小如黑豆的眼里冒着金光，见穆志峰在看他，更是咧开嘴露出一嘴黄牙，将身边貌美的歌姬搂了搂，仿佛在示威一般。就是这样一个举动，再次将穆志峰的怒火激了起来。他唤过小二来：“你们这里能不能挂账？”虽然说的理直气壮，但他脸还是臊得通红。挂账？小二仿佛不明白一样，一会才笑着点头：“爷是想借赊银子吧？”穆志峰尴尬地咳了一声：“
点点头。我今日出来太过着急，银子没带在身边。小二倒像是看惯了一般，笑着道：自然是有的，只是这利钱有些高。无妨，利钱多少都无妨，我赢了钱就还上。如听佛语轮音，穆志峰眉头骤然舒展开来，急忙回话。不一会的功夫，他就迫不及待写了字据，按下印章，向紫韵阁借了100两银子，头也不回扎进人群里，赶着下注去了。然而幸运依旧没有眷顾他，不过3两局，他手里那100两又所剩无几了，急得他赤红着眼嘶吼起来：这不算，我要与你赌头牌。矮子笑着吃了一杯酒，好，陪你尽尽兴。只是赌注不够了，穆志峰再次向小二要了纸笔立了字据，又借了200两。待到天蒙蒙亮，紫韵阁里的客人也已经是没剩下几个。矮子将手里的牌一丢，吩咐人将赢来的银子点一点，打了个呵欠。时候不早了，还要去合义门赶着早传出经呢，就不玩了。可是他对面的穆志峰却已经几乎疯癫，猛地起身拦住他：不成，你不能走。矮子吓一跳：怎么，你还要抵赖不成？这可都是你自己输的。他一边催着下人手脚快些，一边喊来小二：这人要赖账，你们还不快些给赶出去。小二闻言带着人过来：这位爷愿赌服输，自来赌桌上都是如此道理，你这是做什么？穆志峰却是盯着矮子那一堆银子如痴如呆：不是的，我不会输的，轮到我赢了。该我赢了。一夜的光景，他输多赢少，到后来几乎连1点银子都没有赢回来，向紫韵阁借了不知道有多少回，全部都输了，都输给矮子了。他控制不住自己了，高声唤着随从：快给我拦住他。然而随从早就不知道在哪里睡死了过去，没有半点回应。小二掩饰不住讥笑，看这位也是有头有脸的，总不能输了钱就不认了吧？闹到公堂上怕也是要让人耻笑的。穆志峰这才慢慢冷静下来，他不能闹，闹出去真的会被人笑话，说他好赌赖账，他会连最后的一点脸面都没了。他无力地跌坐回去，可是现在他是彻底输光了，又该怎么办？还没等他彻底回过神，那边小二已经提着他写的一叠字据过来，方才清点了一下，您一共借了5700两银子，这位爷，您是现在让人去取，还是过几日我们登门去拿？5700两。穆志峰像是被雷从头劈了下来，身子晃了晃，好一会才死白着一张脸：过几日我一定。过几日也拿不出来，穆家如今就是个空壳，公账上都已经没剩下几两了，他从哪里弄来5000多两银子？等到他深一脚浅一脚走出去，蹲在墙角一夜的随从才醒过来，急忙迎上去要替他牵马来，却看着他翻身上去，一个踉跄又从马上栽了下来，唬得连忙一把扶住，高声喊着：侯爷，侯爷。穆志峰却像是听不见一般，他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完了，这回完了，5000两银子就是把安陆侯府给当了也不够呀。第40章求救。被送回府的穆志峰病了，请了郎中来看时，说是气滞于胸，需要静养。他却是顾不得静养，撑着身子吩咐人去把宋氏给我赶出去，让宋家人过来，我要休妻，甚至都不愿意多耽搁2日等祖老来了。同样在病榻上的宋夫人则是泪水连连，让他休，让他休。他一会嚎啕着让刘妈妈收拾东西，说自己要回娘家，一会又让刘妈妈准备马车，哭着要去静安寺出家，一会又骂穆志峰是负心汉，闹腾个不停。穆家姐妹2个也是不肯罢休，每日哭喊着要让杜若恒给他们磕头赔罪，否则就不吃不喝，已是受了委屈。只有穆安胜焦头烂额，疲于奔命，既要安抚家中长幼，又要四处奔走去镇抚司衙门和大理寺打点，唯恐全部闹开了，穆家连出门的脸面都没了。去，给杜家再下个帖子，我要去见见他们。穆安胜疲惫地坐在书房里，吩咐人去杜家。随从不安地道：前一日已经送了帖子过去了，被扔出来了。杜老爷说有什么事公堂上说。穆安胜难掩怒气，却又无可奈何，现在的他已经是没有半点法子了。如果杜家不肯从锦衣卫和大理寺那里撤案，恐怕不用等到万寿节，就要被人的唾沫星子喷死了。他无力地靠在椅背上，心里一片混乱，怎么会变成了这个样子？明明先前还是好好的，杜氏给他那妾，还陪着母亲去上香，突然就变成了母亲与人私会，妹妹们强陪嫁通了贼匪，还闹到了2处衙门去了。这里面究竟是发生了什么？难道是杜氏？他眼前恍若浮现出那个清丽的女子，从他嫁进门来就很是不对劲，不肯与他在一处，装病避开认亲礼，还迫不及待给他那妾，这些难道都是因为他不想留在穆家？他第一次开始正视杜若恒的抗拒，第一次不再盲目的自信，认定了就是欲擒故纵的小把戏。可他还是不明白，先前的婚事不是他答应了吗？没人都说杜家上下都很满意，怎么突然一下就成了这样？他还在出神，那边云锦绣蹑手蹑脚的进来，脸上满是惶惶不安。爷，我去看看2姑娘和3姑娘吧。穆安胜回过神来，看向他：不是让你去伺候母亲，她病得厉害，身边还没有人。云锦绣快要哭出来了，他
他哪里敢去？宋夫人现在恨毒了他，怪他给自己出主意，结果没害着杜若恒，却把自己害了，更恨他出了事不肯替自己说话，躲着不敢出来。可是云锦绣心里是想得很明白的，如今就算他帮着宋夫人说话，穆志峰也不会相信，何况还会被人知道他出主意陷害杜若恒。与其这样得不偿失，还不如就推个干净。索性他躲着宋夫人不出来。他红着眼眶上前去：“盛哥哥，我害怕，夫人怪我那日不肯替他说话，可我不敢。”通红的双眼噙着泪，楚楚可怜的小脸上都是惧怕，像一只受惊的小兔子，终究让穆安胜心软了下来。他可是善良的锦绣，事事替人着想，怎么忍心为难他？他叹口气：“罢了，让秋姨娘过去吧。你去劝劝二妹妹他们，让他们好生安分守己，留在房里，不许再胡闹。”他起身来，吩咐人备马。云锦绣忙伺候他穿外袍和大氅。爷这是要去哪？他已经没有别的法子了。锦衣卫不是他能想法子的地方，大理寺也不好对付，他只能去求五皇子，请他出手帮一帮穆家，如此自己才能有后路可退。穆家的事我也听说了。五皇子拿着铜钵子拨弄着蛐蛐笼里的蛐蛐，漫不经心地说着。说起来，穆家也是世传功勋，燕京城里都数得上的人家，怎么就闹到这个地步了？锦衣卫那边可是把那查抄回去的香笼陪嫁都已经造了册了。听说杜氏原本陪嫁来的文玩古物细软首饰都被抢了个精光，如今那香笼里剩下的都是些不值钱的衣料和杂物了。五皇子啧啧两声，摇头看着穆安胜：“子轩，你们也太过大胆了，真不怕让人知道了？”穆安胜翕动着嘴唇，想说什么，终究是说不出来的。他想说他不知晓，又想说不是真的，却也知道是徒劳。你想让我帮你，也不是不可，只是你也知道，锦衣卫与大理寺都是万岁看重的，便是我想插手也不容易，我也要掂量掂量才行。五皇子看他垂着头，神色沮丧，笑了笑，又说下去：“殿下，穆家不敢忘您的恩典，日后为殿下马首是瞻。”穆安胜一撩袍，摆拜下去。这不是他想要的，他原本想能以学问手段和谋略来得到五皇子的赏识，留他在身边作为肱骨之臣，日后更是平步青云，位极人臣。可如今竟然是如此屈辱的哀求，就算是五皇子留下他在身边，也不可能再像那样看重了，终究只是个无可奈何的头笨罢了。五皇子倒是很满意，微微点头：“你先前几次也算尽心，既然求到我这里，我也没有不理会的道理。先回去吧，等着消息。”穆安胜才起身来，谢过五皇子，步子沉重地往王府外去了。到了晚间，大理寺打发人登门，手里却是带来了几份公文。论理，此次也不过是侯府家事，不该闹到大理寺的。不过府上的姑娘气性大，将5城兵马司的人赶了出去，他们自然是要追查个明白的。来的人比前一日客气多了，对着笑与穆安胜解释，如今也查明白了，只是府上的姑娘与奶奶吵了嘴，起了误会，特意来与您说一说，这段案子就此了结了。说罢，将那几张画押的文书交给了穆安胜。穆安胜心知肚明，知道这是五皇子的手段，忙道谢接过来。只是此事还惊动了锦衣卫。来的那位听到锦衣卫，顿时笑容一僵：“那便不是我能过问的了，府上还是再想想法子才好。”穆安胜苦笑，五皇子只怕是有意留下一手，并不肯就此帮穆家全部洗脱干净。第41章，杜家的选择。薛墨德再一次登门拜访，让杜富贵又吃了一惊。正堂里，杜富贵正襟危坐，盯着眼前正自在的品着茶的薛墨，这已经是第2盏了。这家伙不会是自家舍不得吃好茶，特意跑来自己这里蹭茶的吧？薛墨就像是没看见杜富贵盯着他一样，笑着点头。上一次是虎丘，这一次是上等的云雾，杜大人果然是珍藏无数。杜富贵咧了咧嘴，心里却是在吐槽：上一次你就喝了2壶，上等的虎丘自己也才得了那么些，要是不换茶，今天就要被你喝光了。不知薛大人这次登门是为了节省点茶水，杜富贵也不打算跟他兜圈子了，直接问。薛墨这才放下茶盏，神色多了几分郑重：“杜大人，大理寺已经撤案了。”杜富贵一愣：“怎么会？不是已经写了公文封押，要提了穆家人去问话了吗？昨儿大理寺已经使了人来镇抚司衙门，说是此事是穆家家事，不应在大理寺过问，他们让人把画押公文送回穆家了。”薛墨看着杜富贵一脸惊讶，轻叹口气：“是武殿下让人去与大理寺卿徐长卿递了话，让他放过穆家。”杜富贵从惊讶到愤怒，这样的事他们也要插手？穆家人已经如此无耻，大理寺居然不管。说是穆家家事，可既然是家事，为何五皇子要插手？杜富贵一想到女儿在穆家受的委屈，就已经气不打一处来，全然没有平日里做生意的和气谨慎。薛墨也是脸色不愉，昨日也有五皇子的人来了镇抚司衙门，锦衣卫也要不管？杜富贵顿时坐直了身子，盯着他。薛墨摇头：“锦衣卫可不是大理寺，五皇子的手还伸不进来。他虽然只是锦衣卫百户，却深得万岁看重。虽然这些年万岁对郭家始终防备，但唯独对薛墨不一样，不但为了薛墨下了诏给忠义侯府，定下日后爵位只能传给薛墨，还让他进了锦衣卫。
这可不是寻常的后代了。锦衣卫指挥史料刚是万岁钦点之人，自然也是对他格外优厚。锦衣卫大半事情也都让他跟着办。杜富贵听到这里，心里也多了一份感激。先前多亏薛大人，不然小女在康宁寺怕就要遭了穆家人的算计。薛墨正色望向杜富贵，杜大人，如今看来穆大已经投靠了武殿下，这对于杜家恐怕不是个好消息。杜富贵何尝不知道这个，他低低叹了口气，若是论起经商赚银子，他还真不怕，可这官场之中又是牵涉储位之争，实在是凶险万分。杜家一直想避开，可奈何终究是卷了进来。他低声道，还请薛大人指条明路。思来想去，太子与薛墨这样照顾杜家，无非就是看重杜家的财力，只要能保住一家人平安，就是把这些钱财都舍掉又能如何？杜富贵爱财，却更看重女儿和家人。薛墨却是摇头，杜大人，我没有什么法子，也不能给你出主意。杜家不该搅和进来，若真要说法子，唯有杜大人尽快带着杜姑娘离开燕京，天南地北总有他们鞭长莫及之处。万万想不到薛墨居然会这样说，他竟然不肯拉他们进太子一党，不肯趁人之危，甚至明明白白告诉他，太子他们并没有十足的把握，前途怕是艰难重重。既然避无可避，那就不用再避了。帘子打起来，女子清脆且果断的声音传来，是杜若恒。她一身秋香色装花缎通袖被子软缎香裙，黑白分明的杏眼里全然看不到半点惧怕。见着薛墨微微屈膝行礼，薛大人。薛墨忙起身来，杜姑娘。杜富贵见他进来，不由得蹙眉，有什么事让他们告诉我就是了，怎么还自己过来了？杜若恒弯了嘴角笑了，薛大人先前几次帮我，总该当面谢过的，何况这次的事还要劳烦他，不好不来的。薛墨倒像是有些不好意思，已经讨了伯父好几壶好茶了，不敢再当姑娘的谢，不叫杜大人，改叫伯父了。杜富贵有些摸不着头脑，好好的突然降了个辈分。薛大人方才说的我也听见了，杜家如今已经不能置身事外了。杜若恒望向父亲，苦笑一下，穆家怕是要与我们不死不休了，是我拖累了你们。杜富贵板起脸来，这是什么话？婚事是我挑的，怎么能怪你？穆家无耻也与你无关，他们要如何我都不怕，你安心就是了。太子殿下宅心仁厚，薛大人更是几次三番相助，杜家都铭记于心，日后但有驱使，不敢不尽心。杜若恒望向薛墨，这已经表达了杜家的态度。太子与五皇子，他们只能选择太子。虽然杜若恒也不知道那一场宫变之后会是什么结果，但他不可能与穆安生一起了，也不能让杜家跟随五皇子，与其与虎谋皮，不如豁出去跟着太子。这是他的态度，也是杜富贵的态度。薛墨却是望着他迟疑许久，伯父与姑娘还是再想想，朝中之事并非寻常，诡谲莫测，你们不必。杜若恒笑了笑，眉眼疏朗，眼神平静从容，如薛大人所说一般，就算我们想全身而退，只怕穆家也不会答应的。薛墨沉默之后只能点头，请你们安心，穆家的事交给我来处理吧，不会让他们如愿的。杜若恒却是笑着道，我倒是有个主意，还请薛大人帮一帮。第42章留下的衣料。尽管穆安胜想尽了办法尽力遮掩，穆家的事还是传得沸沸扬扬。燕京城里最热门的话题便是宋夫人私会和穆家姑娘抢嫂子陪嫁了。只是一直在府里闭门不出的穆敬轩与穆敬云并不知晓，他们俩害怕了2日后，发现并没有人来拿他们去衙门问话，也没有人再登门，也就放开了心怀。若不是杜氏那贱人，如今咱们就该等着穿新衣裙戴新首饰了。穆敬云一提起这个就气得牙根痒痒，他是死了心想赖上咱们穆家，可是要害死我们了。穆敬轩也是气得胸口疼，想到那崭新的溜光水滑的黑漆罗甸香笼曾经就摆在眼前，都没能打开就被抬走了，还不知道错失了多少好东西。我可是看过他陪嫁的单子，上面光各色头面都有10几副。穆敬云耷拉着脸，若是能把那赤金红宝满池交给我，一准能在万寿宫宴上叫他们都比不上。你瞧见他那日戴的那套南珠头面没有？那上面的珠子个顶个的好，都有拇指盖儿大。穆敬轩也是惋惜着，只恨那些好东西不在自己身上，还有他手上那对串儿，水汪汪的，就是之前宫里赏给母亲的都比不上。二人说着，不由得又开始苦恼，过2日的万寿节宫宴要怎么样盛装打扮才好？香笼里的衣裙首饰都已经穿过了，若是再穿就要招人笑话了。母亲怎么这时候病了？要做新衣裙还得她允准，不然刘妈妈才不会让霓裳阁的绣娘来。穆敬云不由得埋怨。穆敬轩想起听到的消息，凑近妹妹耳边，听说母亲去康宁寺是去与人私会，后来被寺里的人发现了，所以才耽搁了那么久。穆敬云瞪大眼，真的吗？还有这样的事？旋即又点头，怪不得那日大兄匆匆忙忙赶着去康宁寺，后来母亲回来也不肯见我们，说是病了。现在父亲怕也知道了，日后怕是更不待见我们。穆敬轩叹气，很有些愤愤，这让外边知晓了，岂不是连累了我们？在他们俩嘴里，宋夫人的事仿佛与他们并不相干，只是埋怨会连累到他们，全然也没有想过母亲的处境。丫头进来回话，
姑娘，依兰院那边只留下了几个看门洒扫的婆子，还有几个剩下的香笼。穆静云疑惑地望向姐姐，只见她抬眼得意的一笑，我就知道她走的那样仓促，必然是还有来不及搬走的，所以让人再去依兰院看一看。果然，穆静云这会子已经等不及了，忙吩咐丫头，快抬进来给我们瞧瞧，里面还有什么。几个半合着的香笼被抬了进来，不见挂锁，可见是走得太过匆忙落下的。小丫头们上去掀开了，只见里面空了大半，香笼底却是有几匹布料胡乱扔在一起，倒像是被人翻找过一般。这是什么料子？拿来与我瞧瞧。穆静轩一眼就看中那几匹衣料，只见那几匹衣料颜色鲜艳光滑细密，上面的牡丹流云花纹是姐妹二人还不曾见过的，打眼看去衣料上还微微泛起一层光晕，着实是叫人挪不开眼去。这可真是好看，这匹拿来做条裙子再合适不过了。穆静云一边摸着衣料一边欢喜不已。还有那匹子的，做条通袖被子极好。衣料只有这几匹，哪能够两人分？穆静轩听妹妹盘算着，顿时跌了脸，这是我先让人找着的，自然归我，只能给你一匹。穆静云傻了眼，你先一个人都要了，那可不行，先前不是我出主意，哪里能那么容易把杜氏赶出去，这怎么也该给我一大半。两人再没有先前好姐妹的模样，撕开脸闹了半天，终究是穆静轩年长些，强要了2匹衣料，给了1匹给穆静云，二人也闹僵了，谁也不肯见谁，心里都暗暗卯足了劲，要在万寿宫宴上压对方一头。穆安胜没有穆家姐妹的心思，他一早就去了五皇子王府，如今他已经是五皇子府上幕僚，自然不能像从前那样，得每日过去听候吩咐。近来坊间祥瑞的传闻越传越烈，都说是有圣主降生，异宝出世，还说当年高祖皇帝当今万岁出生之时，也都有此祥瑞。礼部主事左亲人忧心忡忡，只怕这就是为了万寿节所安排的，不知后面还有什么安排。圣主降生，五皇子脸色越发阴暗，天下承平已久，海晏和亲，何来圣主降生一说？有幕僚连忙道，传闻我也有所耳闻，都说当年万岁出生在佑祥宫，也曾见霞光万丈，久久不散。五皇子更是恼怒，那不过是以讹传讹，怪力乱神之说罢了，万岁从未说过此事。穆安胜沉吟片刻，却是道，殿下，明日朝中百官的礼单就该送上去了吧？五皇子眼前一亮，是了，那枚金丹还有这传闻幕后谋划之人，应该都是不难找到了。那传闻中的异宝应当也在寿礼之中，否则不会如此大费周章，传得满城风雨。穆安胜胸有成竹。五皇子连连点头，子轩所言正是我所想的，明日我就让李靖好好看看，倒要瞧瞧究竟是什么人在后面捣鬼。出了王府的穆安胜并没有因为五皇子的赏识而高兴，反而是魂不守舍，深一脚浅一脚的走着，到了马跟前突然停住了步子。随从躬身，大爷，咱们是回府吗？穆安胜怔了一会，却是开了口，去杜家。他要去见见杜氏，问问为什么好好的一桩婚事，为什么要闹成这样，为什么他不管不顾都要离开穆家，穆家究竟有什么对不起他的。第43章，父女和母子。你问我为什么？杜若恒看着眼前颓然又疑惑的穆安胜，只觉得好笑。前世的他费尽心力为他打点府里钟馗，孝顺好色烂赌的公公和苛刻贪婪的婆婆，将陪嫁掏出来给无耻的小姑子做嫁妆，他却对她视若无睹，一心宠爱妾室，偏房是抬了一房又一房，到最后甚至将她丢给叛军，带着妾室们逃生去了。这一世他什么也不求，只想离她远远的，他却追上门来问他为什么，这可真是造化弄人。不为什么，兴许是我瞧不上穆家吧。杜若恒淡淡的说着，半点掩饰也懒得有。穆安胜不敢相信自己耳朵，你是瞧不上穆家，还是瞧不上这门婚事？有什么不同吗？穆大爷，你日后富贵荣华，娇妻美妾都与我无关，我只盼着早日和离，只是和离之前还得有个了断，不能平白让我被人算计了。穆安胜到这一刻才全部明白过来，认亲礼的时候你就已经打定主意了，所以才装病躲了过去。后来抬姨娘也是为了躲开我，康宁寺也是你的算计对不对？他羞愤难当，从未想过娶进门的妻子是自己如瘟疫一般，避之唯恐不及，甚至不惜抬姨娘用别的女人来拴住他，只为自己躲个清净。杜若恒没有回答他，只是坐在那里望着他，黑白分明的眼眸里已经是答案了。也是这时候，他才发现在面对他已经是心若止水，没有半点涟漪了，好似那所有的爱恨都随前世最终的一把火烟消云散。穆安胜却是接受不了，他的愤怒已经脱离控制。那你为何要嫁进穆家来？当初婚事是你们答应了的，婚事是我选的，与恒娘无关。杜富贵的声音从门外响起来，他大步进来，脸色格外难看。但我没想到你们穆家半点廉耻都没有，算计媳妇的陪嫁，还要陷害她，我绝不会放过你们。杜富贵平日里和气的脸上，此刻只剩下愤怒与毅然，让穆安胜都不由得避开他的目光，不敢对视。你走吧，有什么公堂上再说，
这件事就算是告到御前，我也要给恒娘讨回个公道。穆安胜也再说不出什么来，终究是神色沉沉的起身告辞，带着随从回去了。看着坐在位上神情平静的杜若恒，杜富贵的心揪着疼。若不是自己当初觉着穆家这门亲事好，女儿如今也该有一门好亲事，有一个好去处了，不用这样委屈自己，整日躲在府里。他压抑住情绪，清了清嗓子：“恒娘，咱们也好些年没有回苏州了，你三叔祖母一直惦记着要回去瞧瞧，不如过了年。”杜若恒打断了他的话：“父亲不会是想辞官吧？可如今府里大半买卖都是宫中给的，其余的也都在燕京城里。父亲若是辞了官，难道都不管了？”杜若恒哪里不知道自家老爹的心事，是怕自己与穆家和离之后，在燕京城里抬不起头来委屈自己。何况苏州族里那边都已经没有多少人了，大都来了燕京城投奔父亲了，难不成要带着他们一起回去？杜若恒说着笑了起来：“父亲不用担心我可不在意这些。待到与穆大和离之后，我就出去打点铺子和庄子，若是高兴了，就陪着叔祖母去庄子上住几日。叔祖母一直惦记着去五台山上香，这一回能去了，一定要住上好几日再回来。”看着他的笑脸，杜富贵越发心酸，却又怕他因为自己难过，只能挤出一丝笑容：“好，依你。”回了安陆侯府的穆安胜垂头丧气，虽然给五皇子出了主意，可穆家的寿礼都还没准备好，明日又要送了什么进宫去？他思来想去，只有去了母亲宋夫人那里。宋夫人直挺挺躺在榻上，听说大儿子来了，依旧是一动不动，像是没听见一般。母亲，明日就要送寿礼进宫了，万寿宫宴还要您打点，您这样与父亲僵着，总不是办法。穆安胜麻木地说着，并不看宋夫人。宋夫人听他这样说，冷笑一声：“你如今大了，也知道趋利避害了。那日在康宁寺，在你父亲面前一句话都没替我说过，分明就是想维护杜氏和云锦绣那两个贱人。”他说罢，就要刘妈妈撵了他出去。穆安胜无可奈何，只能转身要走，想去找父亲商量一下，却听见外边丫头急急进来通传：“二爷回来了。”话音刚落，榻上一直躺着一动不动的宋夫人猛然坐起身来，满脸欢喜：“可算是回来了，快扶我起来！”一边翻身下榻，一边与刘妈妈絮絮交代着，让人去备酒菜，这一路还不知有多辛苦。她素来不出远门，如今是被逼着没法子了。刘妈妈哀应着，吩咐小丫头去安排。一时间，宋夫人精神抖擞，全然没有半点病的样子，让穆安胜不由得皱眉：“母亲，二弟回来了，也该先去见见父亲。”宋夫人却是啐了一口：“他瞧不上我们，你倒还上赶着要去巴结，你自己作践就罢了，还要你弟弟也跟着去。”说罢，他带着刘妈妈头也不回的出去了，去迎接他心心念念的二儿子。那杜氏着实可恶，分明是他陷害母亲，父亲与大兄怎么能放任不理？花厅里，听母亲哭诉的穆安玉义愤填膺，拍案而起，要去跟穆志峰与穆安胜评理，被宋夫人一把拉住：“我的儿，还是你心里知好歹，有这份心就好了，哪里用你过去说这个？”他用手绢掩了掩眼角：“我已经打发人去请你舅舅过来，他们会与你父亲说个明白的。想休妻，也要问问宋家人答不答应。”就穆志峰那副欺软怕硬的模样，见了那几个大舅子，说话都不敢大声，他就不信穆志峰还有胆量提这个。第44章，族里来人了。穆安玉还是去见了穆志峰，只是穆志峰这会子也是起不得身，躺在榻上脸色死灰。“你回来就帮着你大兄吧，你母亲。”穆志峰有气无力：“算了，不提也罢。你族里的叔祖父和叔伯就要来了，等他们来了再说。”穆安玉性子与长兄穆安胜完全不一样，他素来急躁，又是没个定性，听到这样说，登时急了。父亲还真要休了母亲。穆志峰眼神一厉：“你要替他说情？”穆安玉正要张嘴，忽然像是想起了什么，又忍住了，好一会才脸色难看的坐了回去。但凭父亲决断，这才让穆志峰气顺了些。他又不咸不淡的交代了几句，终于摆摆手让穆安玉走了。他要发愁的事还多着呢，宋氏这算得了什么？不过是等着族里长辈过来修书一封罢了。回了自己院子的穆安玉难掩沮丧之色，让小丫头脱了外袍，便歪在榻上，让人端了酒菜上来。夫人方才让刘妈妈来请二爷过去，说是备了酒菜。他乳娘邓妈妈撩了帘子进来：“我这就过去。”他翻身就要下榻，却被邓妈妈拦住了：“二爷还是先莫要过去了。如今府里可不一样了，侯爷与夫人已经是撕破脸了。先前康宁寺的事我也听人说了，外边可是传得沸沸扬扬了，侯爷怕是真的起了心要休妻了。”穆安玉一愣：“可那是我母亲呀。”邓妈妈叹口气：“这也是没法子的，若是二爷现在过去了，还与夫人那般亲近，回头侯爷难保不会气恼，真休了妻后，必然是要再娶的，二爷岂不是平白失了侯爷的看重？”穆安玉也有些犹豫，可是母亲还病着，看着我回来很是欢喜呢。若要我说，二爷不如明日再去，去也是先去给侯爷问安，再去夫人那里。如今大爷娶的新媳妇惹了这样多的麻烦，侯爷夫人都恼着，二爷就该趁着这时候好好表现表现才是。那不如我去陪着父亲，
母亲那边先推辞了吧。穆安玉点头，忙又道。邓妈妈拉着他，二爷，这也不能急于一时。如今二爷婚事还没定下来，若是不能赶着夫人还在的时候，只怕不知要耽误多久呢。所以咱们还是得想法子让夫人帮二爷定一门好亲事才行。穆安玉连连点头，可不能学大兄娶个商户女进门，还惹来这么些麻烦。只是穆安玉的打算还是落空了。第二日一早，穆氏族里的人登门了。穆武老太爷已经年近耄耋，倒还算精神矍铄，拄着拐杖还走得飞快，伺候的人险些赶不上。他进了门便冷着脸，一言不发的在穆安胜的陪同下往正院去。后面跟着的是吴老夫人韩氏，已经是他的第3任续房了，也已经是花甲年纪。见着穆安胜还有几分和善，笑着向他点头。老太爷听说了，即刻赶着过来了。你父亲病可好些了？穆安胜苦笑，还在用汤药。听说叔祖父来了，已经让人伺候着起来，在正堂里等着了。跟着来的其余几位也都是族里德高望重的，见着穆安胜就是叹气摇头，怎么就出了这样的事？穆家100年清誉都要败光了。又问起宋夫人来，宋氏呢？也该让她一并过来。穆安胜只能低声解释，母亲从康宁寺回来就病得下不了榻，汤药也吃不进去，所以。韩氏叹气不已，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怕不是弄错了。平日里见你母亲都是规规矩矩，一心操持府里的事，怎么会？他话没说完，前面吴老太爷已经不高兴的开口，有什么事一会见了长青再说，怎么在这里多嘴？韩氏忙停下来，向着穆安胜露出歉意的笑容，走吧，别让你父亲等着了。见到穆志峰的吴老太爷已经没有半点好脸色，冷冰冰的在上座坐下，看着一脸憔悴眼圈黝黑的穆志峰，哼了一声。宋氏的事已经传得满城风雨，你是怎么治家的，闹出这样的事来？穆志峰现在满脑子都是浆糊，一会是自己被宋氏戴绿帽子了，一会是欠了一大屁股债要被人追债了，再一会又是如烟窟的梨花带雨怪他不肯接他出去了，一出又一出，乱成一团了。他原本在族人面前最是要强，自觉是族中宗长，对其余各房很是苛刻，没想到会有这一天，实在是尴尬又难堪。他哭丧着脸，五叔，都是宋氏那个贱人，他居然做出这样丢人现眼的事，还被太子殿下给遇见了，我们穆家的名声都败在他身上了。荒唐！你若是成个样子，他怎么有胆量做这样的事？穆武老太爷气得胡须翘老高，就算是他的错，你就由着人传得满京城都是，以后穆家还要不要在燕京城立足了？他连连杵着拐杖，又转头望向穆安胜，听说这里面与你娶的心腹杜氏也有关系，这又是怎么回事？还说你妹妹通了贼匪抢他陪嫁，闹到衙门里去了。穆安胜脸上火辣辣的，不自在的低下头去，那是个误会，二妹和三妹年轻不懂事，对她的陪嫁好奇，所以让人搬过去瞧一瞧。胡闹！什么年轻不懂事，都是等着议亲的了，又不是无知小儿，还要搬了人家的陪嫁过去，传出去都说你们是贪图人家的陪嫁才娶了这么一门亲事，正是羞死人了。他气得呼哧呼哧喘粗气，当初就说了，你们长房守不住穆家的家业，这才多少年，你们把朝里的职缺丢了，家当也卖得七七八八，如今连名声都要没有了，真是给祖宗蒙羞。我今日来就是跟你说明白的，宋氏必须休了，这侯府的爵位也不能再留在长房，得交给五房，你写奏章请辞，剩下的我让人替你打点。穆志峰父子顿时惊得呆住了，他们居然是要来抢安陆侯爵位的。第45章，闹成一锅粥。吴老太爷没有给穆志峰半点反应的时间，就吩咐下去，去把宋氏带过来，还有二姑娘三姑娘也一并带过来。穆家父子这才明白过来，他们是借着这次的由头，要抢了长房的宗长之位，还要将他们赶出安陆侯府。穆志峰登时急了，顾不得自己还歪歪斜斜的身子，一把撑起来，五叔，你这是什么话？当初宗长之位是族里长辈一起定下的，你们五房怎么敢生出这样的心思？穆武老太爷冷笑，你们守不住家业，难不成还要等着你们败光了？他向着来的其余几位叔伯看了一眼，这也是族里的意思。穆志峰看着那几位一声不吭，顿时心沉到了谷底。你们怎么能？穆安胜神色冷了下来，各位叔祖父，此事并非儿戏，当初也是各房先祖定下来的，长房为宗长打理族里诸事，这些年我们也不曾做出背逆祖宗的事，怎么可以随意更换宗长之位？至于安陆侯爵位，就更不能。匆匆赶来的穆安玉怒冲冲地瞪着那几位长辈，这爵位是当初赵玉封赏长房的，你们以为姓穆就能来抢？当初长房跟随高祖皇帝南征北战的时候，你们这几房还是个乡下的田舍翁，若不是沾着长房的光，这会子你们能站在燕京城里？他素来混账性子，这几句话更是相当不客气了，把吴老太爷几人气得脸发青，连连跺脚，竟然敢忤逆长辈，不孝至极！你们长房里居然教出这样的子弟，还不大棒子撵出去！穆安胜盯着吴老太爷，就算是长辈，也不能违逆万岁的诏谕，五叔祖父还是慎言为好。吴老太爷皮笑肉不笑，
你以为只有你们长房能得了宫里看重，入朝为官，就敢在这里叫嚣？你们且等着吧。说完这一句，他竟然也不提这件事了，只是催着人把宋氏和穆静轩、穆静云姐妹两个带来，病了就让人抬过来，无论如何不能留了他在穆家丢人现眼了。话音未落，外边的丫头快步进来，脸色慌慌张张。宋家舅爷们过来了，一句话让房里众人齐齐变了脸色。穆志峰更是不由自主往后缩了缩，不因为别的，只因为宋家这几位舅爷实在不是等闲之辈。宋夫人娘家原本也是书香门第，燕京城里有头有脸的勋贵府邸。宋老太爷是世袭武昌伯爷，深受先帝看重，领了工部尚书的职缺。穆志峰与宋夫人也是那时候定下的亲事。只是后来宋老太爷居然胆大到勾结州府官衙，用修河渠的银子中饱私囊，终究落得个夺爵抄家的下场。到了当今万岁登基，虽然恩赦了宋家，却也是不曾复爵败落了。宋夫人这几位兄弟便也没有了恩义，文不成武不就，只能在燕京城里打混当帮闲，却又因为不要命的滚刀肉性子，倒也把个宋家撑了下来。只是没少来穆家打秋风。穆志峰先前也动过几次气，不许宋夫人帮衬娘家，没想到回头就被人套了麻袋，在后巷子里挨了一顿揍。宋家三位舅爷登门探望时，特意留下一句话，说是下回可就未必能全虚全已的回来了。穆志峰也只好就此闭了嘴。眼下这群瘟神登门，自然不会为了别的，还是为了穆志峰要休妻的事。果然，宋家三位舅爷还没坐下，便已经凶神恶煞的开了口：“听说侯爷要休妻，我们来是想问问我们妹子玉琴做错了什么。”穆志峰面对他们几个，一时有些结结巴巴说不出来。他在康宁寺。穆武老太爷看不下去了，宋家人来的正好，宋氏不守妇道，在康宁寺与人私会，如今满京城都知道了，这样的妇人不休了，难不成还要留着叫人笑话？宋大侧脸看向上面坐着的吴老太爷，咧嘴露出一嘴黄牙。这话我听不明白了，捉奸捉双，我听说压根就没有奸夫，不然你叫他出来给我们瞧瞧。吴老太爷被噎了结结实实，愤愤看向穆志峰，奸夫呢？穆志峰梗着脖子，这是太子殿下都瞧见了，难不成还有假？你们快把他带回去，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宋二冷笑，当初是你们穆家上门求亲的，嫁进门这么些年，辛辛苦苦生儿育女，操持家业，你就想一句话休妻打发了？今日若不说出个道理来，定然要跟你不死不休。穆志峰简直要哭出来了，自己被戴了绿帽子，要休妻还要先证明被戴绿帽子是真的。那边请来的族里长辈一门心思就是想要抢宗长之位，还要抢侯爷爵位，他这是前有狼后有虎，这叫什么事？闹得正僵时，宋氏这才扶着刘妈妈的手姗姗来迟，她后面跟着的正是缩头缩脑的穆静轩与穆静云。听说把族里的长辈都请来了，我就是正命也要过来瞧瞧了，瞧瞧侯爷打算怎么处置。宋氏一开口更是火药味十足，还要看看各位长辈怎么说，毕竟这些年来长辈们可没少让我帮衬，这一回要怎么与我算账？这些年宋夫人管着安陆侯府，还是穆家宗妇，手里打点着族里田庄铺子，各房少不得要向他开口，就是几位老太爷见了他都要夸几句，如今却到了这步田地。吴老太爷面上挂不住，你不守妇道，坏了穆家清誉，还敢在这里大放厥词，真是荒唐。宋夫人哪里肯罢休，仗着有兄长在这里撑腰，大声哭闹起来。一时间正堂里哭的哭，闹的闹，骂的骂，乱成了一锅粥。穆安胜第一次觉得这样难堪，他想要打断他们，却又没有办法，不小心瞥见了一旁的弟弟穆安玉，却见他老神在在的坐在那里，看着前面长辈们争吵不休，没有半分着急的模样，反倒是一副事不关己的模样，不由得愣了一下。四弟你……他还没说完，外边已经吵嚷起来，嘈杂的人声不断传入正堂里来。婆子在门外焦急地说着：“不好了，不好了，有人打上门来了，说是来要债的。”第46章众叛亲离。多少？你说多少？宋大险些把茶碗都摔到地上，不敢置信的又问了一遍：6000两。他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来的是紫韵阁的人，客客气气的给众人行了礼，然后张口就要穆志峰还钱，一共6000两。6000两银子，穆志峰这3等侯爵的俸禄也不过是1年100两，加上田庄铺子的诸多受益，安陆侯府1年拢共也不过200两。6000两银子等于是安陆侯府不吃不喝30年才能攒下来，何况如今已经败落了，许多铺面都没有了，这几乎就是天文数字。来的这位斯斯文文，一身长袍，也是干净挺刮，听宋大问了，笑着欠身回答：“是，侯爷向铺子里借了5700两，这3日利钱原该600两，但东家说侯爷是熟客，时时来捧场，就免了一半利钱，呈回6000两。”穆武老太爷险些从座位上栽下去：“你是疯魔了吗？你借那么多银子做什么？”穆志峰已经脸红的如同浇了一盆子猪血一般，嘴里还强撑着：“你们这是讹诈，我几时借了你们银子，赶上门来胡闹，快让人打了出去。”要债的分明是熟门熟路，也不恼，笑眯眯从怀里摸出一张借据：“侯爷莫忘了，你可是立下借据的。”穆安胜再也忍不住了，
拨开众人上前去，拿过那张借据来仔细瞧。只见借据下面那洋洋洒洒的3个大字，下面还印着清楚的私章，再错不了了，就是他老爹亲手所写的。穆志峰却是瞅准了空子，扑上前去，一把抢过借据，连撕都顾不上，一股脑塞进嘴里，伸长脖子嚼吧嚼吧咽了下去，脸上更是得意起来。刚要开口说话，却听那边紫韵阁要债的人笑了起来：“侯爷，你这是做什么？这借据已经送到顺天府衙门落了押留证的，你就是吞了这一张也无用，快喝口茶，仔细别噎着。”一句话将穆志峰又重新打回地狱，他脸色由红转白，喉咙里赫赫作响，不住的捶胸口，还真给噎住了。我没有银子，你今天就是闹破了天也没有。好半天，他缓过气来，就一句话，说罢瘫坐在椅子上，谁叫也不理会了。顿时，正堂里的人都是面面相觑，他这是要耍赖？要债的人也不着急，笑眯眯地望向这坐得满满当当的人。诸位想必都是侯府的至亲故友，那不如吴老太爷最先站起身来，这一路可真是不容易，舟车劳顿，我这把老骨头都要颠散了。子轩，让人准备客房，我们几个要下去歇着了。说罢，手脚灵活的就要往外走，头也不回，好像就怕被人拦住了一样。韩氏跟那几位也忙跟着他脚不沾地的走了。穆安胜兄弟2人冷冷看着他们走了，心里都是不耻，方才还满嘴仁义道德，到了这时候倒是比谁都溜得快。宋大兄弟3个这时候也警醒起来，顾不得什么兄妹情谊了，起身就干笑着：“这是你们穆家的家事，我们自然也不好多说，我们这手头还有事，就不留了。”一边走一边还回头与宋夫人说着：“妹子，有事再让人回来说，我们抽空就过来。”宋夫人懵了，好半天才想起来，连声唤：“大兄二兄，你们就走了，不管我了吗？”却也没能叫住他们。终于只剩下他们一家子了。穆志峰忍不住又挣扎起来：“你们好大的胆子，这是安陆侯府，你们上门惹事就不怕吃官司吗？”他没有别的法子，只能用这个恫吓他们，盼着能压着他们不再登门要债了。只可惜紫韵阁的也是早有准备，笑着道：“侯爷也不必吓唬我们这些平头百姓，欠债还钱天经地义的事，就是告到御前也不怕。先前太子殿下还去我们那里玩了好几把，输了都是照着规矩给了银子，难不成侯爷比太子殿下更威风，连我们这些赌债都要赖了去？那若是这样，我们也只好捅破这事，求了太子殿下帮着评评理了。”穆志峰再说不出一句话来，倒在椅子上好半晌起不来，直喘粗气，许久才望向宋夫人：“你有银子？”宋夫人掌管穆家中馈好些年，族里的田庄铺面也是她打点的，又是验过拔毛的性子，不可能没有私藏的提及。这事穆志峰一直都知道，只是他素来也从公账上走银子花销，也就对他装聋作哑了。到了这个节骨眼，他终于想起来了，眼前这女人从穆家可是盘剥了不少在手里，让他拿了出来还债最好不过。宋夫人听他那句话，却像是被人捅了一刀，瞬间跳了起来：“我哪来的银子？府里的银子都被你败光了，哪来的银子？”他手死死攥着扶手：“我连钟会都给了杜氏那个贱人，1文钱都没有留下，你怎么能找我要银子？我没有，1文都没有。”穆志峰咬牙切齿：“你当初嫁进门的时候，宋家就陪嫁了几个香笼，里面也不过是枕头被褥，连压箱银子都没有。如今你吃的用的都是上好的，不是克扣了银子，哪里来的这些钱？你给我拿出来！”宋夫人几乎要癫狂，她一把拽着刘妈妈的手：“走，快走！她疯了，居然找我要银子！她拿了银子出去吃喝做赌，又花了银子给那些继子打头面买首饰一料子，如今却来找我要银子，我没有，1文1毫也没有。”他一口气嘶吼下来，身子都在打晃，还是刘妈妈连忙扶住：“好，好，夫人，咱们回院子去，快走！他疯了！”宋夫人这会子脸上已经如同褪了色的金纸，站也站不住了，只是嚎啕着要回去。穆安胜不安的上前要去扶他，却被他一把甩开：“你也想要我拿银子？我没有，没银子给他还债，也没银子给你买万寿贺礼。”最后他才望向心爱的小儿子：“还是老二扶我回去，我不想看见他们。”穆安玉犹豫了一下，想起邓妈妈的话，还是上前扶住了宋夫人，一起出去了。第47章，这一世不一样了。听着下人的回话，杜若恒微微露了一丝笑容。那边的寿礼备好了。海棠捂着嘴笑，说是把小佛堂里那尊白玉观音给包了，送进宫去了。说的邱妈妈几人也惊奇不已，这可是从未听过的，哪有把自家供的菩萨像做了寿礼的？只有杜若恒知道，穆家这是山穷水尽了，不然无论如何不会这样。毕竟世家之间最是讲究脸面，便是手头再不宽裕，也要勒紧裤腰带，买上一件贵重之物送进宫去。不过这还远远不够，前一世他们如同寄生虫一般，将杜家的钱财一点点吸干，还将杜富贵逼得一身重病，早早过世，最后连活命的机会都不给杜若恒。这一世杜若恒绝不会允许自己再蠢，还要让他们付出应有的代价。他思量了一会，笑了起来。听说刘妈妈的小孙孙自幼就得了喘症，
日日要吃好几副汤药。眼瞧着天又要冷了，怕不是又要请千金堂的白老先生去看诊？邱妈妈点头，姑娘知道的不错。先前邱姨娘就说起了，说是刘妈妈把养老的银子都给小孙孙看病了，就这样还不够，四处东拼西凑，也不见好起来。杜若恒弯了弯嘴角，没有更多笑意。他对这个自然是清楚不过，前一世刘妈妈就把主意打到他身上，撺掇着宋夫人抢了他的陪嫁之后，更是想尽办法从里面搜刮出丰厚的钱财，一家老小也都跟着过上富足的日子。这一世，他抬眼吩咐杜鹃，明日换了张婆子过来，我有事吩咐他。穆家已经乱成一团，宋夫人病着，除了穆安玉谁都不肯见，连穆安胜去问安都不让进。穆志峰也病着，每日发热说着胡话，白日里嚷着要拿了银子去醉仙楼给如烟赎身，夜里闹着要休妻，只是一听到外边有稍大些的动静，就哆嗦着喊人来堵门，嘴里念念有词，只可惜听不清楚说的是什么。他们两个这般模样，把穆安胜折腾得不轻，一边要安顿府里的事，一边还要日日赶去武皇子王府听候吩咐，两日的光景人都憔悴不少，再不似先前那般意气风发。穆二爷穆安玉便与他不同，日日只是守在宋夫人身边嘘寒问暖，更是亲自伺候汤药，感动的宋夫人眼泪汪汪，拉着他的手连连点头，幸好还有你，不然母亲就要委屈死了，你大兄便半点不如你。穆安玉一副乖巧的模样，母亲莫要责怪大兄，大兄自来与父亲亲近，想来是在父亲身边伺候，有我陪着您便是了。宋夫人此后对穆安胜更是心寒，一心只惦记小儿子，吃用也都不避着他，更是替他操心起婚事来。穆敬轩与穆敬云这时候却是没心思理会父母之间的矛盾，他们两个满心都是期盼着早日穿上新衣裙，那几匹衣料实在是华美非常，又是燕京城里从来没见过的衣料，待到宫宴上穿上必然能够惊艳一众人的眼光。他们俩甚至都想好了，到时候要挑婚事要挑什么样的人家，寻常点的都不能入了他们的眼。就在这风雨飘摇的光景下，安陆侯府里的下人们也都人心惶惶，连丫头婆子说话都小心翼翼的，谁也不敢闹出响动来。刘妈妈，前儿采买这边就已经没了银子，今日若是再不支领，只怕是连府里上下的嚼用都要没有了。采买的张婆子堆满了笑，与一脸疲惫的刘妈妈说着。刘妈妈一听说要银子，顿时变了脸色，这也要银子，那也要银子，账上如今已经一文不剩，哪里还有银子给？张婆子叹气，我们也知道府里如今不同往日，大奶奶走了，陪嫁一并给带走了，侯爷与夫人又闹成这样，只有妈妈您难做，还要帮着当家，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啊。刘妈妈一肚子苦水，正愁没处倾诉，可不是，如今实在没法子，让人悄悄拿了好些东西出去换了些银子，勉强支撑着。原本各处铺面田庄还有些进项，能撑到岁末，可族里几位老太爷来了，闹着要查铺子的账，又加上一大群人吃喝嚼用，哪里还顾得过来，只能想法子四处填补。他突然又想起来了，语气放柔了几分，先前我与你说的想请白老先生过去看诊的事。张婆子唉了一声，妈妈，如今咱们府里连采买都没了银子，哪里还能想法子周转出来，何况白老先生一次诊金就要2两，现在是怎么也凑不出来了。刘妈妈原本指望着采买的人能在采买上报个虚账，弄出些银子来给自己请大夫，可如今这情形别说虚账，实账也是走不出来了，更不要想着能有别的。她一时心灰意冷，唉声叹气坐在那里，这可怎么好？天又冷了，回头老病根怕是又要起来了，她那身子可怎么好？张婆子稀奇起来，怎么会？妈妈可是夫人身边最得脸的，虽说府里艰难，可夫人手里怕不是有几万两银子，手指缝里露出来些也盆满钵满了。刘妈妈苦笑，别人不知道，她最清楚宋夫人的性子，银子就是她的性命，这些年攒下来的钱财也的确不是个小数，可是连自己最看重的儿子都没给一文，又怎么可能赏给刘妈妈？咱们府里这么些年，哪里有过赏钱？刘妈妈摇了摇头，压根不敢想。张婆子撇嘴，妈妈这是诓我，伺候夫人这么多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怎么也该得些赏。何况夫人如今病着，也没有心思顾着这些，你就是急用了，回头贴补上，夫人还能怪你不成？她说着又叹气起身，我们还是比不得妈妈，等着要银子去采买，也该去侯爷那边问一问，看看能不能想想法子支领了出去办完差事才好。她说着就跟刘妈妈告辞了，全然没有发觉刘妈妈一脸愣神若有所思的模样。第48章私藏的银子。穆志峰躺在榻上，两眼无神的空睁着，仿佛已是神游太虚。他知道自己这回是把脸丢干净了，宋氏带着几位舅兄闹了一场之后，休妻的话他一时也不敢再提了，毕竟宋大几个可不是吃素的，是真的敢动刀子见血的，他怕自己出去真就多几个窟窿了。紫韵阁的人更是不厌其烦，每日自带板凳茶水到侯府门前坐着，也不吵闹，只是笑眯眯坐着等着，有人走动问起就上前回话，说是等着侯府还赌债，被府里下人驱赶也不恼，换到侧门继续做。不过1、2日的光景就已经闹得胡同里人人皆知了，再这样下去，怕是不消几日就又是街知巷闻了。吴老太爷几人更是虎视眈眈等着，
就等着他被这些拖垮了，好把安陆侯的爵位和族里宗长之位都给抢了。这一刻的他就像是百戏里那只顶着大锅走钢丝的猴子，随时会摔下去。可是他还有什么法子？公账上没有银子了，宋氏也说没银子，族里的铺面田庄如今也没法变卖，他哪里能有这许多银子？想到这里，他更是心灰意冷，翻了个身，想拿锦被盖了头，却听见外边有人低声说话：昨儿要了8宝梗米粥，让蒸了玫瑰鹅油烫面蒸饼和桃花烧麦，今儿又要吃石鱼和鸡汤馄饨，还得是野鸡崽子汤，这不是要去现买了回来做？张婆子苦着脸，与门外伺候的丫头们絮絮诉着苦，这不是想着要来问问侯爷这边，总得一气儿采办好了才行。丫头们七嘴八舌，哪里还敢要什么？刘妈妈那边都说了没银子，就是想吃碗蛋羹都不答应。张婆子惊奇的：怎么会？夫人院子里可没少要，样样都金贵呢。丫头们说什么，穆志峰倒是没有在意，他现在满心都是方才听到的宋氏那边要的样样都金贵，压根没有在意公账上没银子的事。看来他手里是真有银子，只是他不肯拿出来。他一股脑坐起来了，眼睛直溜溜的转，身上也有了力气。紫兰，紫兰，大声唤他的贴身大丫头。紫兰丢下张婆子，急急忙忙进来。侯爷，可是要吃汤药了？穆志峰摇头，去问问宋氏身边伺候的谁最得脸，最得看重。他素来不过问宋夫人的事，也从不知道他身边有谁伺候。紫兰疑惑：侯爷这是要做什么？夫人身边最得脸的自然是刘妈妈了，如今府里的事都是他帮着夫人打点的。那就对了，问他准没错。他甚至顾不得披上外袍，穿着袜子就下了地，把木川给我叫来，赶紧的。紫兰不明所以，却也不敢耽搁，慌忙出去叫侍卫。刘妈妈被捆了扔到穆志峰面前时，还是一脸懵逼，被扯掉嘴里塞着的破布后，才结结巴巴开了口：侯爷，这是做什么？穆志峰红着眼，脸色狰狞：你说宋氏那个贱人把银子藏在哪里了？刘妈妈心里咯噔一下：什么银子？你还要瞒着我？她这些年来过手的银子流水一般，哪一样没有克扣私藏？她当年嫁进门不过是几个破香笼，连50两银子都没有，如今穿金戴银，吃用都是上好的，哪怕府里败落了，公账没了之用，她还过得逍遥日子。你敢说她没有银子？不是，那不是，那是舅老爷们给夫人的提解。侯爷，你错怪夫人了。刘妈妈一时张口结舌，却还想法子帮着宋夫人遮掩。穆志峰这一刻却像是疯了一样，狂笑起来：你说宋家那几个无赖给他银子，这是当我3岁稚子吗？宋家那群寄生虫时不时进府里来，不就是为了来打秋风要银子？他们怎么可能会给他1文钱？宋家吃的用的哪一样不是我穆家给的？他说罢也没了耐心，回头一把抽出侍卫腰间的长刀，伸到刘妈妈脖子前：你若是还不肯说，就好好尝尝见血的滋味。明晃晃的刀尖指着刘妈妈，映照着穆志峰扭曲的脸孔，吓得刘妈妈抖如筛糠。她也知道如今的穆志峰已经是被逼上梁山了，什么事都做得出来，要他的命恐怕也不在话下。他终于顶不住了，趴伏在地求饶：侯爷饶命，饶命！奴婢不敢隐瞒。直到穆志峰看到那一坛坛白花花的银子，还有足足10几香笼的珍奇古玩，半天都没合拢嘴。他居然弄了这么多银子，还就藏在园子里。这个贱人，他居然骗了我这么多年，我早该休了他的。只是一边说，一边手里半点没有停下，不停地摸着银子，脸上的表情像是在哭，又像是在笑。好一会才想起来，连忙吩咐人：快抬走，想法子送到我房里去。不对，府里不成。宋氏要是发现银子没了，怕不是要把府里都要掀过来。送去，送去，醉仙楼打发人去与如烟说，让他好生看着，等我过2日过去，就给他赎身置办院子。到时候与如烟双宿双栖，再花了银子多请些侍卫，也不怕宋家找麻烦，利利落落赶了宋氏出去，岂不是一举两得？他心里美得冒泡，忍不住哼起小曲来，又吩咐人把紫韵阁的6000两银子点出来，这一回算是了结干净了。侍卫又问：那婆子怎么处置？穆志峰脸色一冷，打一顿板子扔出去，别让宋氏找到就是了。一提到宋氏，他就是满心厌恶，连他身边人都瞧着生气。穆安胜拖着沉重的身子回府的时候，已经是夜色深沉。他带父亲送了万寿节到宫中，看着宫中司礼监的太监在报礼单时阴阳怪气的报上白玉观音，更是不加掩饰的笑着问他：穆家是不是送错了？这可不是太后的寿辰。他被问得脸上热辣辣的，只能低下头不开口。好不容易熬到出宫，又被五皇子叫了去，听说他还是对天降祥瑞之事毫无头绪，也没有给他半点脸面，直言他是徒有虚名。只是他刚进了垂花门，就听到一声尖锐的叫喊声，是宋夫人。还没等他赶过去，就见丫头慌乱地奔了过来：大爷，夫人在后院又绝了过去了。第49章，一文也不给你剩。如果一定要用4个字来形容宋夫人看到自己空空荡荡的司库，那一定是五雷轰顶。
如果再来4个，那就是魂飞魄散。他有如疯癫一般冲进去，四处寻找，徒劳的想在空空如也的库房里找到他的银子和宝贝们，然而半点踪迹都没有发现，全都没有了。那是他的心血，是他的命呀！在这样强烈的刺激下，终于他一翻白眼，再一次倒下了。跟在他身后的穆安玉吓了一跳，忙要上前扶着，却又想起了邓妈妈的吩咐，瞅了眼四下里，悄无声息地退开去，转身回了自己院子。夫人的提己都没了，邓妈妈也吓一跳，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那可是好大一笔银子呢。当初穆氏族里的银子都留了不少在他手里，怎么会突然没了？看院子的婆子说，傍晚时候父亲带着人去了一趟，搬了好些香笼出去，想来就是那笔银子了。穆安玉皱眉，他的打算又落空了。先前看着穆志峰欠下一大笔银子，又被族里长辈闹着要抢了爵位给五房，他只能跟在宋夫人身边，因为邓妈妈知道宋夫人这笔私藏的银子，如今却是连这笔银子都没了，却要怎么是好？邓妈妈顿时一个机灵，明日就是万寿宫宴，二爷无论如何要跟着侯爷，万事听他吩咐。穆安玉明白过来，点点头，吩咐人去打听穆志峰的病情。听说他出门了，心里也有些七上八下，不知道如今该怎么打算才好。穆志峰不知道自己儿子的这些心思，他大喜之下精神焕发，全然没有半点病容，换了一身簇新的织锦长袍，亲自带着人去紫韵阁还了赌债后，兴高采烈地去了醉仙楼。去上最好的酒菜，要一道鸿运当头，糟得烂烂的那种，酒要10年的玉梨春，少1年都不行。他刚踏进门，就一叠声吩咐起来，再让人去宜春侯府把人请来，就说我要请他好好热闹热闹。他与宜春侯孙玉刚可谓臭味相投，再没有比他更合拍的酒肉朋友了。小二应着，又笑着问，今日要点了哪位姑娘唱曲？穆志峰大笑，我才几日不来，怎么还问这话了？自然是如烟了，让她快来，再叫上如月一起唱个断桥，古乐也要上。小二为难的挠挠头，侯爷，这可不巧了，如烟姑娘方才跟东家做了别，自己赎了身，说是回扬州去了。穆志峰愣住了，赎身？他自己赎身？可是不是我给他赎身吗？银子我都送过来了呀。小二疑惑，侯爷这是说什么？如烟他没说是您给他赎身呀，只说是自己私下里攒下的银子，求了东家开恩，已经买回身契，方才就另了一辆车，带着丫头行李走了。穆志峰半张着嘴，怎么会？今儿午时我让人送了一大车物件来，里面就有给他赎身的银子，还让他等着我，等我来给他买了身契，就去置办院子安顿他，他怎么会走了？到这一刻他还没明白是怎么回事，只是脑子里一片空白，想着如烟是不是等得急了，先自己赎了身出去等着他了，可他又会去哪呢？小二看出点门道来了，脸色有些复杂，退了一步，要不侯爷先进去等等，说不得一会如烟就回来了。穆志峰脚下步子迟滞，走了几步又转回头去，我去他厢房瞧瞧。直到看到空荡荡的厢房，他才渐渐清醒过来，哭丧着脸，他就没说什么吗？什么也没留下吗？那么一大笔银子，怕不是有近万两银子，还有许多珍奇古玩。当时穆志峰想着不能被宋氏找到，一股脑就送来了，没想到如今却都白费心机了。小二摇头，看着他脸色瞬间灰败下去，身子一仰，从楼梯上栽倒下去，吓得忙喊人来，快来人，不好了！等到马车过来把穆志峰送回侯府时，他已经口角歪斜，人事不省了。穆安胜几乎要崩溃了，这对穆家无异于雪上加霜，屋漏偏逢连夜雨。然而把穆家搅和的天翻地覆的这笔银子，如今却是好好的躺在杜若恒在大兴的庄子上。一身粗布衣裙，素着头脸的如烟向杜若恒说着话，送来时足足有一马车，我瞧了里面都是现银和字画，还有几张银票子，不好随意搬动，就让人把银子送到钱庄去了，都对做一张。那些字画摆件送了过来，这是银票，请姑娘过目。丫头送上去一张银票子，上面赫然写着7000两，看来宋夫人这笔银子的确是她最后的依仗了，攒了不知道多久，如今却是落到了杜若恒手里。他笑了起来，真是辛苦你了，早该替你赎身出来，偏为了我这事耽搁了。如烟也笑了，姑娘这是什么话？杜家本就对我有恩，当初若不是杜大人给了银子给我母亲瞧病，又将我弟弟放了良籍，如今哪里还有我的落脚之处？这样的恩典万死也难报答的，何况只是这样的小事。他笑容里再没有平日里伪装的谄媚娇柔，满是爽朗自在。如今姑娘替我赎了身，我也是干净人了，日子也有盼头了。杜若恒看着他，也不禁为他的豁达而折服。我让人在徽州给你们置办了一处小院子和田地，你母亲和弟弟也已经送过去了，明日你就安心过去吧，在那边没有人认识你们，只管过安生日子就好。想不到他会安排得如此周到，如烟一时感激之情不知该如何表达，只能起来一个大礼拜下去。杜大人和姑娘的恩情无以为报，日后若是……杜若恒却是笑着拦住他，日后若是能见一见，听你说说在徽州的日子就极好了，别的都不必。这是不愿意携恩图报。如烟哪里不明白，含着泪再三谢过，才下去休息。他走后，
紫韵阁的掌柜的也带着银票等在门口，听到丫头请他，才小心翼翼进去，将银票子送上，躬身回话，拢共6000两，一文也没有少，安陆侯爷亲自按了手印的。至此，穆家最后一点依仗也全部归在了杜若恒手里。他轻笑一声，让丫头收起来，做得不错。第50章，宫中召见。回到杜府时，正巧瞧见薛墨的马，还有蹲在一边啃油饼的金锭，见着他们下马，顿时眼前发亮，将油饼往胸口一塞，用袖子擦了擦手，快步过来。杜姑娘。杜若恒这几次与薛墨遇见，也跟他贴身小童熟悉了，见他这样热情，笑了笑，点点头，便向里面进去，心里却是疑惑，薛墨怎么又来了？难不成是锦衣卫那边对穆家的事有反复？他想到这里，脚下步子都急了几分。金锭望着他进去，好奇地问后面跟着的杜鹃：“杜鹃姐姐，姑娘这是去哪了？我家也等了大半日了。”杜鹃白了他一眼：“姑娘的事怎么能随便打听？”右眼看见他袖子上的油花，皱眉：“你这袍子也是新做的吧？怎么这样不讲究？回去让人给你准备个手绢，若是不便带着，就塞在荷包里，也比把簇新的鹿绸袍子给霍霍了好。”金锭愣了一下，局促地背过手去，嘿嘿笑着：“还是姐姐想得周到。”他突然想到了油饼，忙从怀里掏出来递过去：“姐姐吃油饼不？”杜鹃失笑：“不用了，这外边的油饼哪里有府里做的好？回头你再来，我让人给你拿几个尝尝。”金锭听着口水都要出来了，连连点头，看着杜鹃他们进去了。薛墨在正堂里喝完第2壶毛尖，嘴里都要寡淡了，听到人通传姑娘回来了，登时精神一振，忙望向门外。不怪他等的煎熬，实在是杜富贵听说他要来，急急忙忙把好茶都收走了，让人从库房寻了毛尖沏了端上来，连茶点都不配。薛墨也坦然喝了2壶，还没有半点要走的意思。杜富贵差点哭出来，他实在想不明白，这位薛大人是府里没有茶喝吗？每次来这里一喝就是2大壶，牛饮也不过如是。看他喝得畅快，杜富贵自己都怀疑是不是丫头沏茶时弄错了，又给拿了好茶，便端起一盏吃了一口，皱眉不已。没错呀，那为啥他喝得这么自在？到杜若恒进了正堂，杜富贵忙招手让他过来：“恒娘，薛大人有要紧事要与你说。”他不自觉地松了口气，陪着薛墨坐这么久，他也喝茶喝到胀肚了，只想回房去歇一歇。杜若恒与薛墨见了礼，一双黑白分明的眼眸望着他：“薛大人，可是穆家的案子有什么消息了？”他原本想着会在万寿节之后，难不成是提前了？薛墨忙道：“案子还让人在查证，是宫中的消息。万寿宫宴皇后娘娘想召姑娘入宫。”杜若恒吓一跳：“我？可是娘娘并不曾见过我呀。她如今可不是安陆侯大夫人，也不是穆家宗妇，杜富贵也不过是5品的侍郎，论品级怎么也不该召她入宫才是。”薛墨不禁笑了起来：“是五皇子见了穆大入詹事府，只是穆大不曾下场，要走恩荫的路子，要想进詹事府，只有万岁钦点。淑妃已经让人吩咐，穆家2位姑娘入宫，就带到她宫中去见一见。皇后娘娘怕之后穆家不肯罢休，所以已经让人准备奉诏，召你入宫赴宴。”杜若恒明白过来，穆安胜还是攀附上了五皇子，更是想从五皇子这边进詹事府。若是真让他得逞，只怕穆家又要振作起来，那时候杜家怕是首当其冲要被他收拾的。可是郭皇后为何会知道他的事？杜富贵可不是什么举足轻重的人物，杜家也远远没有到引起宫中看重的地步。想来想去，大概还是因为薛墨。他抬头望定薛墨：“是你？”薛墨咧嘴笑了：“我只是想着杜姑娘在康宁寺里那般破釜沉舟，想来是与穆家已经是要撕破脸了。我与姑娘相识一场，也不能看着姑娘再落入穆家那滩淤泥中去。”杜若恒苦笑一下，一时也料不到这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我得了消息早，赶着出宫来告诉你们，想必一会宫中就该来人传召了，姑娘还是准备准备吧。薛墨把消息传到了，也就安心了，起身要告辞。又想到一桩，姑娘怕是未曾入过宫，宫中规矩颇多，皇后娘娘已经吩咐人好生照应了，若是有什么事，只管让人与我说，我来想法子。说罢这才告辞出去。杜鹃在一旁看着，低声与杜若恒道：“薛大人真是热心，几次3番相助，果然是与老爷交情匪浅。”坐在自己书房里捂着肚子哎呦哎呦呻吟着的杜富贵不禁打了个喷嚏，嘴里捣鼓着，不知是谁念叨他，又想起让他陪着喝了2壶茶的薛墨，肚里又叽里咕噜起来，忙换了人扶他往宫房去。他可不知道，就在陪着薛墨喝了这几次茶的光景，他已经在旁人眼里与薛墨结交了深厚的情谊了。傍晚时分，宫中过来了小太监，宣了皇后的奉诏，恩召杜氏女入宫觐见赴宴。杜若恒领了诏谕，又让人给来的小太监塞了银子，却被拒绝了。那小太监瞧着不过10几岁的模样，说话却是老练，笑嘻嘻的躬身：“娘娘与太子殿下都有吩咐，不敢收姑娘的赏，请姑娘明日早些入宫，汤姑姑会在御华门等着姑娘，领着去给娘娘请安。”杜若恒忙道了谢，心里轻轻叹了口气，看来明日是要与五皇子穆家正面相对了。
同样收到诏谕的还有穆家2位姑娘，却是淑芬让人带来的口谕，只说穆家名门世家，想召了2位姑娘去永宁殿里见一见。穆安胜自然知道是什么缘故，忙陪着笑亲自送了传谕的老太监出去，塞了些碎银子，连声谢过。老太监掂了掂手里的银子，嫌弃的走了。穆静轩与穆静云姐妹2个却已经欢喜地吵嚷起来，顾不得还在正堂里，2人已经拔高了声音，高声吩咐起来：快让人把新做好的衣裙都熨烫好了，再让湘云去瞧瞧庄龛里那些头面首饰，好好挑一挑，可不能落了身份。把宫涛和云间都挑好了，要金丝织锦的，细细看好了，不能挑了线。叫红杏他们今晚给我攒了珠子上去，一粒都不能少。明儿一早我就要穿着入宫见淑妃娘娘了。他们的欢乐丝毫不加掩饰，因为这一刻他们仿佛已经站在永宁殿里淑妃面前，接受着燕京城里所有姑娘们羡慕的目光，还有那些年轻的俊秀的才俊们的爱慕。说不定淑妃是要挑了他们做皇子妃呢，不然为何要亲自吩咐召他们2个过去？一刹那，他们只觉得举手投足都是光芒，幸福就在明天了。第51章，入宫贺寿。万寿节这一日，燕京城里张红挂绿，街市上热闹非常。宫城的各处大门前，宗室勋贵满朝文武早早就等着朝贺。穆家人到得极早，穆安胜一身簇新的天晴丝绒鹤氅，玉色狐绸直身长袍，如金束头，眉目张扬，意气风发的翻身下马，向着几位已经等在门前的宗室勋贵行礼攀谈。虽然周围众人难免因为穆志峰与宋夫人的奇葩事目光里颇为异样，但也知道如今穆家投靠了5皇子，穆安胜深得5皇子看重，也便不敢多说。穆静轩与穆静云姐妹坐在马车里，已经是心急的坐立不安，一叠声催着丫头去打听，怎么还没到时辰？去瞧瞧人都来了没有？宫里呢？宫里还没有人来召见吗？丫头去了几回，回来委委屈屈的说是还有大半个时辰，还有些好些府上都还未到，让等着。其实看守宫门的禁军卫士是一脸嫌弃，指了指前面等着的几辆马车，瞧见没？这几位都是宗室老王妃，照规矩进宫陪着太后和皇后娘娘说话的，也在这里等着时辰。就是几位相爷府上的夫人都还未进去，你们着急也只能等着了。只是这话穆家姐妹俩可没听见，她们一心盼着快些到时辰，恨不能立刻开了宫宴，让所有人瞧瞧她们身上这一套新衣裙，还有她们艳压京城的美貌。不是她们自夸，实在是杜若恒留下的衣料太过华美精致，重削绒金的小袄用金线细细密密织出花鸟团云，翠盖托尼装花罗裙上绣着百花穿蝶，那蝴蝶的触须还是米粒大小的珠子穿成。先前这衣料送到绣娘手里，连绣娘都赞不绝口，说是从未见过这样好看的衣料，连连问起是哪一府上送去的。送去的丫头说是安陆侯府，更说这样的衣料可是旁人都没有的，让她务必仔细。这样一身衣裙穿在身上，穆静轩与穆静云2个已经如同披满了孔雀羽毛的山鸡，急着要去抖搂，自然是催着要快些进宫去。等了好一会，姐妹俩有些蔫，靠在车窗边，时不时撩开来瞧一瞧，没见宫门前有动静，却是看见一辆颇为熟悉的马车。二姐，你快来瞧，你瞧那马车是不是杜氏的？杜静云一眼瞧见了，急得连忙招呼穆静轩。马车上挑着的灯笼上偌大一个杜字，赶车的车夫也正是先前给杜若恒赶车的，连跟车的都是邱妈妈。穆静轩不由得瞪大眼，怎么会？他怎么会来？杜家不过5品侍郎，怎么能入宫呢？说是5品以上才能入宫，杜富贵刚刚5品，着实是个提不起来的小人物，哪里有这样的恩典？2人正惊讶着，见马车帘子撩开来，杜鹃从里面出来，与邱妈妈说了几句话，才又进去。这下姐妹俩算是明白了，这马车里的人还真是杜若恒。登时眉毛倒竖，咬牙切齿起来。他是什么身份，居然也敢来这里？一准是与人说他是穆家的心腹，是大兄娶的妻室，不然怎么可能来这里？可真是不要脸皮了！快让人去与那个守门的禁卫说，把他赶走，免得落了我们的身份。穆静云说着，就吩咐小丫头过去，与那禁卫揭发杜若恒的身份。丫头不敢不从，缩头缩脑就要往那边去。这时候宫门却是打开来，前面几辆宗室王府的马车已经开始走起来。穆静轩连忙吩咐车夫，快赶上去，别耽误了进宫的时候，淑妃娘娘还要召见我们呢，可不能让娘娘等久了，显得我们失礼。只是穆家的马车刚走了2步，就让禁卫又给拦住了，没好气的呵斥着，没瞧见别家还在走吗？你们退回去等着，不要胡乱闯。穆家车夫忙退到一边停下。穆静轩与穆静云咬牙不已，他们自然知道这是按着规矩依次入宫。穆家虽然是侯爵，但穆志峰没有实职，只能等在其余几府马车进去了，才轮到他们。可他们俩原本以为自己是淑妃娘娘召见的，是不一样的，没想到还是被打脸了。可等看到杜若恒的马车也跟着宗室后面一并前行时，穆静云再也忍不住了，撩开帘子高声呼喝：你们既然要照着规矩来，如何能让一个出身低下的弃妇蒙混入宫？他涨红着脸指着杜家的马车，就是他是我们穆家的弃妇，被赶回娘家了，
区区一个五品侍郎之女，怎么配入宫贺寿？穆敬轩也不拦着他，帮着在一旁连声道：“他已经不是穆家的人了，可不能让他混进宫去。”停了停，又难掩得意的笑了。擅闯宫城可是论罪当诛的。只是让他们失望透顶的是，禁军瞧了一眼杜家的马车，丝毫没有阻拦的意思，反倒转头呵斥他们：“那是奉诏入宫觐见的，休要胡搅蛮缠，好好等着。”说罢便理也不理他们，转头去安排一辆辆马车入宫。穆家姐妹顿时石化，好半天都回不过神来。奉诏入宫，淑妃娘娘不曾下诏要见他，怎么会？穆敬轩脸上一片火辣辣，从牙缝里挤出一句来：“我们也是奉诏入宫的，是淑妃娘娘要见我们，快去与她说，让我们也进去。”他绝不能允许杜若恒在他们前面进去。只可惜禁军还是不理会他们，他可不曾接到命令说穆家女眷奉诏入宫，自然让他们安分守己等着。等到穆家姐妹到了永宁殿前时，已经是一个时辰之后了。二人慌忙整理衣裙头饰，准备进去给淑妃请安。等着这特有的殊荣，却听殿外伺候的宫女传话，说是韩国公府李六姑娘、郑国公府常四姑娘、长兴侯府张二姑娘等一众姑娘们都已经在殿中陪着淑妃娘娘说话了，请两位姑娘进去呢。他俩才明白，原来不只是请了他们俩，是请了所有入宫的姑娘，顿时失望极了。只是看着自己这一身新衣裙，二人顿时又自信起来，就算是群芳环绕，他们也一定是最出挑的。第52章，选中的是谁？待姐妹俩进了殿，满脸娇羞的笑向淑妃请安的时候，才发现那几位早就坐在淑妃身边，花团锦簇，个个明媚动人。见着穆家姐妹俩时，几位姑娘脸色都有些古怪，别开脸去，并不愿意说话的模样。还是李六姑娘念在兄长与穆安胜交好的份上，勉强与他们俩笑了笑，却是一眼瞧见他们的衣裙，惊得呆住了。穆敬轩与穆敬云察觉到他惊讶的目光，顿时骄傲起来，昂着头进去殿中拜下去：“娘娘万安。”淑妃原本与张二姑娘几人说的正好，听说穆家姐妹来了，笑容淡了几分，微微颔首：“起来吧。”却也是一眼瞧见了他们身上的衣裙，登时皱了眉，脸色也跟着阴沉下来。还是长四姑娘没心没肺的嚷出声来：“你们这衣裙不就是淑妃娘娘穿的织金装花绒锦吗？娘娘方才不是说是波斯才有地，宫中拢共也不过10匹，都在淑妃娘娘宫中，穆家两位姐姐怎么会？”她话没说完，才发觉自己最快了，忙掩住嘴。可是淑妃的脸色已经更加难看，盯着穆家姐妹：“二位姑娘身上这衣裙还真是好看，不知是哪里得来的衣料。”穆敬云还未察觉到殿内奇怪的气氛和淑妃的怒意，依旧是满脸笑容：“娘娘过奖了，这衣裙不过寻常罢了，衣料还有不少呢。”杜若恒留下的香笼里只有这几匹布料，都已经做了衣裙了。他不过是想吹嘘几句，好叫他们都知道穆家如今还是富贵着，也好不再敢小瞧了他们。只是话刚落音，就被穆敬轩拉了拉衣袖，让他别再说了。穆敬轩可不傻，他瞧出不对劲之处了。这个不对劲就在淑妃娘娘身上。只见淑妃身上一身银红鸾凤缠枝花团云遍地金蝶衣凤尾裙，明晃晃的6尾正凤吐珠钗，映衬得如花容颜越发美艳。而那衣裙的料子是姐妹二人再熟悉不过的了，就是织锦装花绒，连花纹颜色都大致无二。还没等姐妹二人回过神来，淑妃冷笑：“想不到穆家竟然如此阔绰，未出阁的姑娘就已经用上这等西洋名贵衣料，宫中也不过得了这么些，我还当是好东西，特意叫人做了衣裙，为的就是万寿宫宴。”她眼风扫过姐妹俩身上的新衣裙，笑容冰冷没有温度：“看来你们与我想的一样了。”穆敬轩这时候也张口结舌说不出话来：“这不是，是杜氏，不是杜氏，是……”一时竟然不知该怎么解释。难不成要说是他们强抢了杜若恒留下的香笼？可眼下又该怎么好？淑妃在宫中得宠多年，素来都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连郭皇后都对她退让3舍，何曾被人抢过风头？却不想穆氏姐妹竟然敢与她争艳，一时怒上心头，原本就要发作出来，只是想起五皇子先前求她说的要抬举穆安胜，请她召了姐妹俩进宫来见一见。五皇子如今势头正盛，身边需要人，穆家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总算有些用处。淑妃念及此处，忍了忍，皮笑肉不笑：“时候不早了，你们这样年纪的拘不住，难得入宫来，就去御花园里好好玩一玩，晚些去了承天殿宫宴再说话。”让大宫女给他们一人1份赏赐，打发出去了。穆家姐妹俩到这会还是一脸愣神，全然不知道自己逃过一劫，还低声抱怨着如何连话都没说2句就被打发出来了。看向那几个姑娘时，都有了恼意，恼他们能在永和殿留了这么久，陪着淑妃说了好一会话。穆敬云突然想到了，拉着姐姐的手，兴奋不已：“姐姐，方才淑妃娘娘见我们2个穿着的衣裙与她的衣料一样，不但没有罚我们，还让人给了赏赐，这是不是？”穆敬轩也眼睛发亮起来，说的正是，这若是换了旁人，只怕是早就要被责罚了。咱们不但没有挨罚，还得了赏赐，淑妃娘娘这是看中我们了。可是淑妃娘娘为什么要召见我们？穆敬云疑惑着：“你是不是傻？
淑妃娘娘可是武殿下的母妃，武殿下如今也到了大婚的年纪了，万岁又是看中武殿下，自然是要挑一门最好的婚事给他。穆敬轩却是早就想到了，噙着一丝得意的笑容说着：“你是说，淑妃娘娘她要挑中我们？”穆敬云几乎要被这天大的好消息给惊呆了，捂着嘴把尖叫堵住。她要当王妃了，她要嫁给五皇子了。穆敬轩却是冷笑着瞧了他一眼：“不是我们，是我是你姐姐，自然是挑我，怎么也不会是你。”穆敬云登时急了，明明方才淑妃娘娘看着的人是我，姐姐如何能说出这样的话来？若不是因为我，这会子姐姐已经挨了责罚了。呸！穆敬轩毫不相让，一口啐在他跟前：“瞧瞧你额头上那颗大痦子，武殿下又不是缺肉吃，挑了你嫁进王府去。你美还不如马镫高，武殿下见着都得吓一跳。王府缺绣墩吗？”姐妹俩毫不客气的互相撕破脸闹起来，都觉得自己才是那个被淑妃挑中的王妃。听得一旁跟着伺候的宫女都风中凌乱了，想笑又不敢，一个个缩着脖子抖动着身子跟在后面。其余几位姑娘是出了永和殿就飞快走了，她们可是早就知道这两位的做派，唯恐被他们拉住一起，叫人看了笑话。就在穆家姐妹掰扯的时候，杜若恒已经被郭皇后身边的大宫女彭姑姑领着到了坤宁宫前等着觐见。将她神色从容仪态端方，对着宫中众人举止礼数都是恰到好处，彭姑姑眼中多了几分欣赏之色。这些年宫中对坤宁宫是少了许多敬畏，也有这个年纪的小姑娘前来觐见，不是畏畏缩缩，就是目中无人，难得有这样的，看来薛大人说的不错，是个特别的。她笑着与杜若恒说着：“娘娘为人最是亲切，你只当是自家长辈就是了，不必害怕。”杜若恒知道他是在提点自己，也知道是因为薛墨缘故给的关照，笑着向彭姑姑道了谢。第53章，看得通透。杜若恒见过郭皇后，在前一世她已经是穆家大夫人，入宫朝贺时远远看见过凤位上的郭皇后。那时候的她清瘦憔悴，不到40的年纪，头发已经白了大半，头上的凤冠都有些支撑不住，看着盛宠的淑妃，神色冷清，仿佛与她无关一般，与眼前这位温柔亲切的模样大相径庭。想来是因为还没有到最后剑拔弩张图穷匕现的时候，帝后最后的对峙也还没有到来。皇后娘娘万安。杜若恒拜下去，郭皇后让彭姑姑扶她起来赐了座，才笑着道：“宫中规矩大，没吓着吧？”亲切的就像是自家长辈一样，全然没有半点端着架子，让杜若恒的心不由得一暖，连忙起身回话：“彭妈妈一路关照，不曾吓着，多谢娘娘。”郭皇后笑着摆摆手：“不必太拘束，安心坐下，陪我说说话就是了。”又让宫女端了点心果子上来，还有香气扑鼻的果茶，是真拿杜若恒当小孩子了。杜若恒也不再扭捏，笑着谢了捻起糖果子吃了起来。郭皇后笑眯眯看着，好奇地问着：“我听燕玲说你要与穆家老大和离，可是受了什么委屈？”杜若恒却是笑着摇头：“不曾受委屈，只是觉着不合适，想来强扭的瓜不甜，才想和离归娘家。”这话却让郭皇后更是感兴趣了，她不解地望着杜若恒：“可是穆家家世不错，也是开国勋贵世家，如何你会觉着不合适？虽然安陆侯夫妻品性苛刻了些，但穆家老大还是有几分能耐的，当初还有不少人家有意结亲呢。”杜若恒原本心提了起来，怕郭皇后有意插手他与穆家的事，但看郭皇后只是一脸好奇，并没有别的意思，才放下心来，轻笑着道：“这过日子哪能只看表面，终究还得是过的人自己体会。如人饮水冷暖自知，也不能为了人家眼里的好不好就勉强自己。”他想起了那一世自己的委曲求全，为了穆安胜苦了一辈子，趁着表面那点和气风光，最后到死都没能得了半点真心，笑容也有些苦涩。嫁错了已经是件痛苦之事，可要是坚持不肯回头，岂不是一错再错？郭皇后愣了一下，神情都有些怔，好一会才露出一丝笑，低声道：“的确是不能为了表面那点好就一错再错。”在抬眼看杜若恒的时候，目光里那点悲伤转瞬即逝，反而更加清明起来。“你这孩子倒是通透，不过10几岁的年纪，竟然比我这老婆子想的还明白，真是个人精。”杜若恒忙笑着摇头：“娘娘如何是老婆子，瞧着一点也不老。”郭皇后失笑：“你这孩子连恭维话都不会说，你该说我正当年纪，韶华正好才是。”他指着杜若恒摇头，笑着与彭姑姑说着：“这个是个实诚的，连安慰人都不会。”三人一时都笑了起来，先前那点悲伤的气氛一扫而空。等到杜若恒陪着郭皇后从坤宁宫出来往承天殿去时，已经是万寿宫宴快要开始的时候，是郭皇后留着他一道过去的，也是想给杜若恒一份体面和支持，让穆家不敢轻举妄动。他们到承天殿前时，百官已经等候多时，淑妃也带着众嫔妃在席上谈笑着，诸多命妇妃嫔都围在淑妃席前，陪着她说话讨好着。淑妃已经换了一身，却是明黄之金鸾鸟绒锦涤衣凤尾裙，头上依旧是正凤珠钗，脸上是张扬的笑容。见着郭皇后的凤驾，才纷纷起身来行礼拜下。淑妃则是缓缓起身，
挑衅一般瞧着郭皇后几人，眼看着到了眼前才微微屈膝：“皇后娘娘安好。”若是以往的郭皇后，看着淑妃的打扮与做派，必然是要气恼一阵。今日她却失去了与淑妃较劲的兴趣，只是想着杜若恒的话，日子终究是要自己过的，何必为了别人口中的好难为自己？她笑了笑，点头叫了起，径直带着杜若恒往凤位走去，理也没有理会淑妃一众人。淑妃一时怔住，回过神，忙让宫女扶了自己坐下，脸上的气恼掩盖不住，盯着凤位上的郭皇后好一会，才挤出一句：“她身边带着的是什么人？”大宫女打听了回来，回话：“是户部侍郎杜富贵之女，前些时日嫁进穆家了。”淑妃顿时想起了穆家那两个傻瓜姐妹，眉间一跳，突然露出一丝笑容来。听说她想跟穆家闹和离，那就要看看本事了。说罢不再理会郭皇后几人，转头让人去问五皇子进宫没有，又让人去把还在襁褓里的八皇子抱来。睿宗到的时候，身后跟着太子、四皇子、五皇子，还有几位相爷，在众人拜服高呼万岁之下，登上了龙位，叫了起后，便吩咐人把八皇子抱过去他身边。淑妃自然是得意的，不肯将八皇子交给宫人，亲自抱着送了过去，嗔怪的与睿宗说着：“万岁今日也不曾过去永和殿看看小八，他今日闹着连奶都不肯吃，只是等着您。”睿宗素来神情冷峻，却在看到淑妃的时候，难得的露了笑容。他年纪小，哪里知道这个，今日百官朝贺，自然是不得空过去的。你好好照看他。淑妃抿嘴笑着答应了，眼风飞过那边坐着的郭皇后，说不出有多得意。偏偏郭皇后连瞧也不曾瞧过他俩，让他白高兴一场。说了几句话之后，只能将八皇子交给睿宗身后伺候的宫人，自己回到位上去。待到众人都坐定了，万寿宫宴便要开始了，众人进献的寿礼也要抬上来一一展示。一时间，席上众人顾不得看歌舞，都盯着殿前广场上那一台台一箱箱的奇珍异宝，都想看看里面是什么。席上的五皇子这时候眼中光芒凌厉，扫了一眼身旁坐着太子和四皇子，嘴角露出一丝冷笑。看来幕后之人就要藏不住了，他很快就能知道是谁动了手脚，按耐不住想要觊觎皇位了。第54章，竟然是他！井号34，成王府进献麻姑献寿琥珀夜光杯一对。井号34，梁国公府进献百宝嵌金飞鱼壶一套。英国公府进献和田玉龟一对。听着各府进献上来的珍奇异宝，五皇子神情阴雾，目光时不时扫过他的两位兄长。在他眼里，那把龙椅已经是他囊中之物了，太子也不过是个摆设，自然是容不得别人再生出妄想的。只是四皇子此刻正微张着嘴，听着那些奇珍异宝，眼中满是惊奇，全然没有发现五皇子的打量。也不怪他一副没见识的模样，实在是因为在宫中他的处境着实尴尬。虽然也是万岁的皇子，但由于生母安妃出身太低，又不得万岁喜欢，早早病故了。他一个人在宫里长大，若不是郭皇后时不时给些照拂，只怕是连成年都难。然而成年之后的四皇子，不但出宫见府比五皇子还要晚上2年，连封地和封号都没有，如今还只能跟着太子在东宫文华殿里读书，连个正经差事都没有，更谈不上与百官结交，自然是地位见识远不如五皇子了。看他那副上不得台面的样子，五皇子嫌恶的转过脸去，难道是他？他能有这样的胆量和谋划？再看向太子，只见早已是醉醺醺，端着酒杯半倾半倒，目光却是毫不避讳的盯着一旁到九宫女的胸前，嘴里还嘟囔着回头就把你要去东宫。真是个酒囊饭袋，看来这些年花的心思没白费，东宫如今早已被酒色毁了。可是那这个布局又是谁安排的？他疑惑着，换了身边伺候的宫人过来，如何未曾听到东宫与四皇子府进献的寿礼？他身边跟着的都是淑妃安排的亲信，自然是知无不言，低声道：“太子殿下献了一对歌姬，四皇子献了一本农经，说是写的自己在府里耕作所得，万岁让太子殿下把歌姬带了回去，留下了四皇子的书。”五皇子忍不住挑眉，看来太子的确是废柴了，居然给万岁送歌姬，这传出去岂不是大笑话？只是四皇子，他忍不住看了一眼一旁的四皇子，看他那副缩头缩脑的模样，却是皱眉，居然知道万岁最是看重农耕，还会投其所好，怕是有些不简单。不过不管送什么，都压不过他的风头。五皇子得意一笑，为了送上一份让万岁满意的贺礼，他可是不惜花了诸多心思，想尽办法把薛墨请了出来，灌醉了从他手里赢走了那枚金丹。如今金丹就在他手里，就等着最后时刻亲自献上给万岁贺寿。如此一来，比起太子和四皇子，万岁更会知道谁更有孝心，那把龙椅更适合谁了。正思量着，听畅礼官已经报到长兴侯府，五皇子也忍不住看了过去。这些时日，舅舅长兴侯张延这些时日忙着，连他王府都不曾去过，就是在入宫时候见着，也是见他给淑妃和八皇子问安。五皇子也好奇，舅舅会送了什么贺礼。长兴侯府进献道家万寿金丹一枚。原本还吃着酒看着歌舞的众人顿时惊住了，都忍不住看了过去。只见小太监捧着一只打开的锦匣，里面赫然是一枚浑圆的丹药。听说是金丹，
瑞宗几乎坐不住了，连忙让人捧了过来，快送过来给朕瞧瞧。他这些年越发觉得身子不景气，四处求医问药也不见好，还是吃了长生观进献的金丹才好了不少。只可惜那老真人驾鹤西游了，如今能有金丹在眼前，简直就是救命稻草了。一边端详着那枚丹药，一边招手让下面席上坐着的玉坛真人过来瞧。你瞧瞧，这是不是你们道家的丹药？玉坛真人本是个游方道士，因铁口直断在湖州出了名，被瑞宗下诏请入宫来，深得圣宠，敕封玉坛法师。他一甩拂尘，起身上前看了一会，连连称奇，想不到竟然还能见到这等宝贝。这丹药乃是当年清虚仙师亲自炼成，满天下也不过3枚，其余2枚早已是几处仙山不传之宝，没想到还有1枚被献给了万岁，真是天赐福泽，苍生庇佑。他一顿夸赞，让瑞宗更是喜上眉梢，向着那边满脸笑容恭敬的长兴侯张延问道：你如何得到这枚丹药的？张延早就等着瑞宗开口问，连忙躬身回话：一个跛脚疯癫道人送到我府上的，只说是圣主恩泽万民，该有此等福报，要我献给万岁。他说着自己都由不得感叹起来，难不成真是天命所归？张家该有这兴盛的时候，不然为何偏偏有这样的事送上门来？这连戏文都不敢这么演。瑞宗也是更加虔诚，连忙问玉坛真人，这又是为何缘故？玉坛真人高深莫测的一笑，天降异宝，自然是早有安排，一切都是冥冥中注定的。他话音刚落，席上坐着的礼部尚书忙起身回话：万岁，这些时日燕京城中也是祥瑞之气频出，坊间更是有言天降圣主，异宝出世，想来正是说的这枚金丹。顾不得再看瑞宗的欢喜，还有席上众人各异的脸色，五皇子只觉得此刻耳朵里嗡嗡作响，脑子一片混乱。这件事竟然不是太子，也不是四皇子，而是他舅舅长兴侯安排的。可他从来没跟自己商量过。圣主降生，或许压根就不是指他，而是……这一刻，五皇子觉得通体冰凉，抬头往淑妃那边望过去，却看见淑妃正满脸含笑地望着瑞宗身后宫人抱着的八皇子，分明他也是知道的。只听那玉坛真人甩了甩拂尘，一副世外高人仙风道骨的模样，点头道：说得不错，贫道前些时日夜观天象，的确是紫微星动，地星降临，正应了此兆。他这一番话引得席上百官命妇震惊，纷纷议论起来，地星降临，异宝出世，这难不成都是？眼下可只有刚刚出生不久的八皇子最合这预兆了。第55章，皇后的觉醒。一时间众人都不敢开口，神色各异地望着瑞宗，还有那襁褓中的小皇子。淑妃面露得意之色，扶了扶鬓边的红宝牡丹花钗，吩咐宫女去瞧瞧八殿下可是饿了，让乳娘好生照看着，不可大意。再没有比此刻更让他高兴的时候了。他的夫君是帝王，他的儿子也将是未来的帝王。郭皇后却是扑哧笑出声来，这倒是奇了，万岁登基10余年了，可从未听说有这等祥瑞之兆，倒是八皇子刚落地不久就有了这等事，难不成是说万岁还不如一个襁褓中的孩童？还是有人借着这由头想诅咒万岁，更想染指皇位？他说着，目光如剑扫过席上众人，看得原本志得意满的张延都忍不住缩了缩脖子，不敢抬头。淑妃却是脸色一变，拔高声音：皇后娘娘，这是什么意思？您是说我那还未满周岁的孩子会意图害了万岁？郭皇后不慌不忙，笑着道：淑妃也是宫中的老人了，怎么这么不懂规矩？我说话时候，你一个妾妃怎可随意插嘴？更何况八皇子可不是什么你的孩子，他是我的儿子，这宫中所有的皇子公主都是我的孩子，换我一声母后，我又怎么会冤枉他？当着满朝百官的面这样失礼没有规矩，还是我平日里教导你不够严，待宫宴散了后，你好好留在永和殿里禁足半月，认真反省过错。淑妃几乎要气疯了，嘴唇都哆嗦起来，好一会才忍住了，却是含着泪哀哀望向瑞宗：万岁，我只是一心想着小八，他那么小，什么都不懂，所以才一时错了规矩。瑞宗一直没有开口，只因为他察觉到郭皇后有些奇怪，从前他就算是淑妃再怎么闹腾，也都是装聋作哑，只是忍让，为的就是不想牵连到英国公府，今日却是一反常态的正面教训淑妃，难不成是有什么打算了？被淑妃哭哭啼啼的叫了一声，他皱了皱眉，转头与郭皇后说：淑妃自来是直脾气，并非故意。郭皇后冷冷道：万岁，整治后宫约束嫔妃是臣妾之责，不敢为了淑妃一人坏了宫规。不软不硬的将瑞宗顶了回去，更是叫众人都吃了一惊，这还是退居坤宁宫多年的郭皇后吗？她竟然有这样的胆量，连万岁的话都顶了回去。只有杜若恒知道是因为什么，从前的忍让懦弱都是因为对那个男人还有期待，希望他能够因为自己的包容宽厚回头看一眼自己，而如今彻底死了心，不再执着，不再为难自己了，也就不再让着他们了。或许是杜若恒在坤宁宫的一番话点醒了郭皇后，又或许是郭皇后自己早已明白，只是一直不愿承认罢了。只是他的话不仅让瑞宗吃惊，就连一旁坐着的太子都愣了愣，
手中的酒杯都忘了举起来，只是望着自己的母亲出神。还有席上的老英国公望着郭皇后那一刻，眼眶微微发红。睿宗虽然也是有些恼怒，但终究是宫宴上文武百官都在席上，又因为刚得了金丹，心情大好，摆摆手，就照着皇后意思吧。他转头望向那枚金丹，但长兴侯献丹有功，当赏。张延忙拜下去，臣不敢，此乃万岁福泽天下，感动上苍所致，并非臣之功。他说着，还是忍不住提了一句：世方之中都说井中有霞光万丈，还是感念圣主恩德，万岁必然龙体康健，圣寿万年。睿宗听得很是受用，嗯了一声，抬手让他起来，吩咐赏长兴侯府供断香料。全然没有看见他身旁坐着的五皇子脸色已经煞白，死死盯着长兴侯，仿佛是受了什么刺激一般。待到报礼官将进献的寿礼全部唱完，五皇子依旧是一动不动，他手里紧紧攥着那个未打开的锦盒。他精心准备的这份寿礼是再也献不出去了，白白费了这许久的筹谋。他想过会是太子，会是四皇子，唯独未想到会是自己母亲和舅舅。也对，如今他已经不是母亲唯一的儿子了，比起已经开衙见府的他，年幼的八皇帝更加听话好百步。他慢慢低下头去，袖里的手死死攥紧，几乎要攥进肉里去。只是他这一番愤怒和痛苦，旁人并未察觉。穆家姐妹两个远远坐在女眷席上望向这边，只看见五皇子明皇的海水云崖五爪蟒袍，还有俊美的侧脸，就让他们芳心荡漾不已。淑妃娘娘必然是早有安排的，不然如何会特意先召见我们？想来就是要看看我们谁更合适。穆敬轩见淑妃往这边望过来，顿时坐直了身子，一脸端庄的笑容。穆敬云却是白了他一眼，就是看，也是看我。方才五皇子都看我了，一准是知道了淑妃娘娘的意思了。等自己嫁进王府，成了王妃，一定要让那些眼高于顶的世家姑娘们都知道厉害。姐妹二人正憧憬着，一个小宫女给他们斟茶水，被穆敬云一撞，登时手上不稳，端着的茶壶摔在桌上，顿时茶水倾倒下来，将姐妹俩的裙子都浇湿了半截。穆敬云登时跳了起来：贱婢，你胆敢用茶水泼我！她低头看着自己的新裙子上湿淋淋的茶汤，一股子怒火直冲天灵盖，想也不想，一脚踹在吓得瑟瑟发抖的宫女身上。你好大的胆子，竟然敢弄脏我的衣裙！你可知道，你这条命还抵不过我的裙子贵重呢？宴席上原本歌舞轻缓，众人都互相攀谈着。这一刻，他尖锐的嗓音拔地而起，将众人的目光都吸引了过来。看见的就是姐妹二人柳眉倒竖，不管不顾地呵斥着地上跪着的宫女，全然不顾此刻还在宴席上。高高在上的睿宗也听到了动静，皱着眉望了过去，怎么回事？让人去瞧瞧。还是淑妃眼尖，一眼看见了吵闹的是穆家姐妹俩，登时火从心头起，只是想着先前五皇子的嘱托，低声吩咐身后的宫女去将两人带下去。自己对着笑语睿宗道：看起来是小姑娘们吵了嘴，世家姑娘们难免娇气些，一会子臣妾好好说说她们就是了，别坏了万岁的兴致。郭皇后在一旁的凤位上淡淡一笑：我瞧着像是安陆侯穆家的姑娘，怎么会在万寿宫宴上闹起来了？难不成是不懂宫里的规矩？睿宗皱了眉，穆家越来越不成样子了，便不再理会。淑妃被气了个愣怔，好一会才咬牙转过脸去，不愿理会郭皇后。第56章，不与贼匪为伍。穆安胜一张俊脸涨得通红，他花尽心思，就是为了在宫宴结束后，五皇子会带着他去承恩殿见驾，举荐他进詹事府，那里都是御前行走，专为万岁和阁臣办事当差，日后自然是前程无限。为此，他在宫宴上意气风发，便是有人问话，也是对答如流，洋洋洒洒，好不从容。可万万想不到，这一切居然被自己两个好妹妹给毁了干净。他们两个全然不顾，还在宫宴上，万岁皇后和诸位娘娘都还看着，就这样吵闹不休，还对宫女动了手，简直将穆家的脸面丢了干净。他已经看到了席上众人惊讶鄙夷的目光，还有不相熟的夫人们低声问起这两位是哪一府上的了。恐怕这一日之后，穆家就要彻底成为一个大笑话了。他的心思也白费了。这时候，他忽然瞧见了女眷席上坐着的杜若恒，她还是一身清丽素雅的打扮，在众位花枝招展的女眷中毫不出挑，可那副恬静柔美的模样，沉稳的气度，却又让她显得那样与众不同，不是牡丹国色，却是出水芙蓉般动人。他从前怎么没有发觉她的不同？可这一刻，穆安胜又觉得格外挫败，自己的一切分明就是被这个女人给毁掉的，而她本来应该是他的妻子。五皇子也瞧见了那边的骚动，听说是穆安胜的两个妹妹，顿时眉头紧皱，脸色更是难看，咬牙道：让穆大自己去处理，在这里丢人，连我的脸也给丢光了。直到宫女们带来了穆安胜的话，穆敬轩与穆敬云才不情不愿的作罢，却又认出了传话来的是五皇子身边伺候的，登时脸上喜不自胜。瞧见了没有？我就说了，五殿下是有心了，不然怎么会让自己贴身伺候的人过来给我们带话？五殿下必然是见我们受了委屈，心里不忍，所以让我们安心。他们两个几乎已经能想象到日后入住王府要怎么威风了，连孩子叫什么都想出来了。这会子
他们也瞧见坐得不远的杜若恒，见他神情平淡自在，全然不看他们一眼，登时火起，一个弃妇也配坐在这席上，声音格外拔高了。一旁坐着的女眷也都听到了，杜若恒自然也是听到了，淡淡一笑，摇了摇头，不理会他们。谁知穆家姐妹见他这样，只当是心虚畏惧他们，不敢与他们说话，更是嗤笑起来。就你那样的出身，居然也厚颜无耻的入宫赴宴，还不是冒充我们穆家人才能进来，真是不知廉耻。杜若恒叹了口气，接过宫女碰上的茶盏，漱了漱口，吐掉之后才慢条斯理地道：实在是不敢与贼匪为伍。就是一句话，把穆家姐妹气得跳脚，几乎又要闹起来。你说什么？什么贼匪？当初就是你污蔑我们。杜若恒抿嘴一笑，这倒是奇了，我的陪嫁可是从你们二位的院子里搜出来的，饶是锦衣卫带着人进去搜查，还少了大半。今日看二位的打扮，我倒是知道那些都去了哪里了。说到打扮，穆家姐妹顿时生气弱了几分，只是还要嘴硬。你说什么？这衣料又不是只有你有，我们是花了大把银子买来的。杜若恒失笑，看来你们还不知道，这衣料是波斯特产，杜家的商队不远万里带回来燕京城，一共也只有10余匹，进献给宫中10匹，剩下几匹都在我的香笼里，如今却成了2位的衣裙。你们还敢说自己不是贼匪？穆静轩姐妹俩哪里知道这衣料竟然是这样的来头，一时结巴起来。才不是，这才不是什么波斯衣料，这是。一旁竖着耳朵等着听八卦的众人哪里还不明白是怎么回事，看向穆家姐妹的目光更是复杂。虽然世家大府里也有媳妇无奈动用陪嫁贴补夫家的事，可像这样明着抢还毫不知羞耻的，真是少见。杜若恒看看穆家姐妹，终究是笑了笑，不愿意再理会他们。一想到前世的自己就因为对穆安胜的那点情谊，被这样的人欺负了一辈子，就觉得不值。碍于穆家姐妹一直闹出事端来，淑妃终于忍不住了，吩咐宫女将他们私下带去永和殿，无论如何不能让他们再在宫宴上闹出笑话来，那样不但穆家倒霉，连要举荐穆安胜的五皇子都要被连累。穆静轩2人却是全然不知道缘故，只是听说淑妃娘娘让他们跟着宫女去永和殿，心花怒放的连忙起身跟着去了。一会大概就要宣诏册立王妃了。穆静云满眼欢喜，哎呀，也不知道我这发鬓乱了没有，可不能失了仪态。说着忙扶正头上的发钗鬓花。穆静轩冷笑，长幼有序，怎么可能选中你？不过是叫你陪着我过去罢了，安生些吧。姐妹2人一走，就再也没有回到宫宴上。穆安胜倒是松了一口气，他可不关心淑妃把姐妹俩弄去哪了，只要不在这里坏他的好事就行。好容易等到寿宴快要散了，五皇子正要起身奏请睿宗举荐穆安胜时候，淑妃抱着的八皇子醒了，咿咿呀呀发出声。淑妃一见，登时眉眼都笑弯了，催着宫人抱过去给睿宗瞧。小八必然是知道今日是万寿之喜，要给万岁拜寿呢。您瞧瞧，他手里还捧着您赐的那块白玉如意璎珞，这是要送寿礼呢。睿宗虽然已经有了3个皇子，可终究是老来得子，难免心疼腰，听说便让宫女抱过来给自己看。果然见那白软的小人儿睁着乌溜溜的眼睛望着他，嘴里还咿咿哦哦像是在说话，小小的手拽着胸前的璎珞。宫人得了淑妃的眼神，笑着在一旁凑去，这是童子献寿呢。八殿下活脱脱像菩萨身边的小仙童，那菩萨是谁就不言自明了。睿宗脸色都柔软了，笑着点头，是个有孝心的，长得也像我。淑妃与张妍听了，喜不自胜，连声称是。他们却没看见坐在一旁的五皇子阴云密布的脸色和看着五皇子那冰冷的目光。第57章突然的热情。宫宴散了后，五皇子带着穆安胜往承恩殿去，却是被御前大太监刘怀拦在殿门前。殿下，万岁方才吃得醉了，已经歇下了。他笑容满面，躬身哈腰，模样好不恭敬，只是话里却没有半点可以商量的意思。五皇子也不敢怠慢，他可是知道眼前这位伺候睿宗多年，深得睿宗信任。他笑着欠身，刘公公辛苦了，只是父皇特意命我宴席散后来见他，不如我在偏殿等一等吧。终究是五皇子，刘怀也没有为难，笑着请了他们去偏殿，还让小太监端了茶点了香。一会子万岁醒了，奴才就来请殿下过去。五皇子只能带着穆安胜在偏殿等着，只是一想起方才宴席上的事，他便气不打一处来。你的2位妹妹可真是好教养，竟然在宫宴上便闹开来，听说连身上的衣裙都是抢了杜氏的衣料，还闹得人尽皆知。如此，你让我如何好在万岁面前替你进言？穆安胜心里一直惴惴不安，听到问起这个，更是额头青筋暴跳，尴尬地道：是被家母宠坏了，不懂规矩，回去定然好好教导。五皇子冷哼一声，不愿再理会他。若不是自己根基未稳，身边需要人，而穆家和穆安胜还有些用，他才不愿意与这样的人家扯上关系，实在是丢人。等了好一会，还不见人来请，五皇子也有些急了，正要让人过去打探，就听外边吵吵嚷嚷，刘怀急匆匆地说着：长公主，万岁正歇着，晚些醒了再让人去请您过来。另一把声音尖利刺耳：你算个什么东西，
还敢拦着我，快滚开！我要见万岁！说罢，更是哭嚷起来：皇兄，皇兄，我是黎阳呀，他们拦着我不让我进去。穆安胜吓了一跳，这可是承恩殿，谁敢在这里闹，连刘怀都拦不住。出去打探的宫女回来了，与五皇子说了几句，五皇子顿时皱了眉，怎么遇见他了？真是麻烦。穆安胜不明所以，问五皇子。五皇子皱眉，是黎阳长公主，她不是已经去了奉天府那边，怎么又回来了？一准是回来赴宴，又来哭诉要赏赐了。穆安胜才知道，外边这位是先帝的长女，当今万岁的庶姐黎阳长公主，因为驸马早年过世，睿宗念在当年在他母妃宫中养过一段时间，对他还算宽厚，额外赏了公主府，又赏了伺候的人。可饶是这样，长公主还是不满意。她寡居多年后，居然还求了睿宗要给她挑个驸马，可奈何她比睿宗还要长几岁，寻常人家谁敢当这样的驸马？她只能作罢。只是此后三番两次入宫哭诉，求了赏赐回去，睿宗无可奈何，只能草草打发了她。没想到她还是不肯罢休，又来了。二人正说着话，偏殿门被推开来，满头翠环珠钗、一身鲜艳锦绣的黎阳长公主进来了，嘴里更是愤愤说着：我瞧你这个老奴才，就是想骗我，说什么皇兄歇下了，这里不是还有人等着，分明就是你拦着皇兄不让见我。刘怀这会子脸比苦瓜还苦，哭丧着脸：长公主殿下，奴才哪有那个胆量，实在是万岁方才吃醉了，喝了醒酒汤歇下了。五殿下也是要见万岁，如今也是在这里等着呢。五皇子不情不愿的起来抱拳行礼：黎阳姑母。穆安胜在他身后跟着行礼，谁知黎阳长公主一眼就瞧见了他，瞪着他：这是谁？穆安胜只得上前一步：陈穆家长子穆安胜。他不敢抬头，不但是因为礼数，更因为那一身红红绿绿珠光宝气着实晃眼，唯恐抬头看见什么吓着自己。可黎阳长公主倒像是来了兴趣，径直到他跟前坐下：起来说话吧，我倒是听说过几次穆家老大，还是头一回见你。年岁几何？可曾婚配？得了恩姻没有？穆安胜一头雾水，好端端的，怎么黎阳长公主对自己这么好奇，不吵着要见万岁了，反倒是坐定了要与他长谈一般。那边刘怀倒是松了一口气，总算这位老公主不闹了，能消停就好。他忙让人端了茶给公主，自己悄悄溜出去了，免得又被拉住吵嚷。听说穆安胜已经娶亲，黎阳长公主脸色顿时有些不好看了，还是五皇子在一旁淡淡道：听说杜家最近闹着要和离，子轩你可要想好了，娶妻娶贤，若是不能一条心，倒不如就此作罢。穆安胜不知道为何五皇子突然又提起杜家的事，只是先前五皇子让他务必笼络住杜家，毕竟杜家在燕京和各地都有产业，手中的财富不可小觑。可为何今日又……他只能低声答应着：是，定当早日处置清楚，不叫惹来麻烦。听到这个，黎阳长公主却是眉间舒展，咯咯娇笑起来，说的就是那些个年轻小姑娘知道什么，哪里懂什么知情识趣，配不上子轩。听得穆安胜鸡皮疙瘩起了一身，不敢再搭话。就这样，在黎阳长公主过分的热情和五皇子的时不时搭话中，穆安胜不安的等在偏殿许久，终于刘怀来请他们。只是在酒意未消的睿宗跟前，没能说上几句，就被挥挥手打发出去了。穆家如今不成个样子，且不说先前那些丑事闹得京城人人皆知，就是方才宫宴上也瞧得出教养不善，怎么能去沾市府？最后睿宗还是给了五皇子一点脸面，让穆安成去翰林院使馆跟着老翰林们整理编纂经史。穆安胜垂头丧气的出来，五皇子这时候却是十分淡定，不但没恼，还笑了笑：也罢，你经史精通，去翰林院倒也合适，后面再商量吧。正当穆安胜要说话时，却听后面黎阳长公主紧跟着出来了：这天寒地冻的，小五不如去姑母府上吃酒坐一坐。五皇子看了一眼穆安胜，笑着答应了：那就劳烦姑母了，我与子轩同去吧。不由分说，带着穆安胜跟着黎阳长公主一道出宫去了。第58章，穆家的处境。宫门外，看着骑着马垂头丧气跟着黎阳长公主的马车走远的穆安胜，薛墨没忍住笑出声来。这一回怕是穆大要难熬了。黎阳长公主虽然年岁已长，却是寡居多年，唯独有两个喜好，一是贪财，另一个便是喜欢年轻俊美的男子。长公主府里都是些年轻美貌的仆从伺候，饶是这样，她时不时还会入宫哭诉寡居的苦楚，要睿宗给她赐婚。只可惜她看中的都是世家子弟中的翘楚，自然是不愿意的。睿宗也无奈，只能用赏赐打发了她。这一回她大概是看中了穆安胜。杜若恒淡淡笑了，说不定是两厢情愿的事。他当然知道黎阳长公主会看中穆安胜，因为前世黎阳长公主也是在一次宫宴上一眼看中了模样俊秀的穆安胜，几次三番请了他到长公主府赴宴，更是毫不避讳往穆家走动。那时候穆安胜已经是五皇子的臂膀，为了能让黎阳长公主帮着拉拢宗室，穆安胜竟然也不拒绝，坦然赴宴。只是苦了杜若恒，黎阳长公主因为拈酸吃醋，半点好脸色都没有给他看过，
几次当众刁难，都是杜若恒强忍着委屈受着。这一回又不出意外，长公主又瞧中了穆安胜，只是杜若恒再不用受那些烟渣的委屈，倒要看看他们会怎么样。薛墨眨眨眼，笑容越发深。如此一来，就是淑妃想要插手，也要顾忌这些了。杜若恒向他屈了屈膝，多谢薛大人几次出手相助。薛墨吓一跳似的，忙摇头，想上前拦着，又发觉礼数不对，只能退了一步。不必如此，我不过是看不过穆大荒唐行事罢了，姑娘不必如此。杜若恒见他手足无措的样子，全然没有了平日的精华，忍不住也笑了起来。明日我让人送些子丹茶去府上，也是滇南新制的，燕京城里少见，算是我的谢礼，还望薛大人不弃。说完，再次行礼告辞，上了马车走了。薛墨看着他走远，有些丧气，转身回去牵自己的马，低声嘀咕着：谁爱喝茶，又苦又寡淡，嘴里淡出鸟来。要不是他懊恼着正要上马，却见金定好奇盯着自己，登时正色起来：瞧什么，还不快走！金定全然不怕他板着脸的样子，笑眯眯凑过来：爷方才说什么呢？什么喝茶？薛墨翻身上马，一夹马肚子跑出老远，跟不上就罚你扫马就去。金定撇嘴，暗暗腹诽：爷这些时日是撞邪了吗？一会欢喜一会气恼，都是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别别扭扭的，也不知因为什么。从长公主府回去的穆安胜已经是大罪酩酊，被仆从搀扶着进了门，就看见好几个下人等在沧浪阁门前，见着他如同见到救星。大爷，不好了，侯爷病得很了，已经糊涂的认不出人来了。夫人不肯用饭，汤药也不进，只说让人准备后事。两位姑娘还未回来，让人去宫门外打听，还是没有消息。下人们七嘴八舌的说着，如今府里连个能拿主意的人都找不到。穆安胜的头一抽一抽的疼，不由得伸手按住，有气无力的：二爷呢？他怎么不帮着拿主意？下人一愣：二爷一早就出去了，说是去宋家舅老爷府上了。穆安玉去了宋家，去做什么？这个节骨眼上，他不留在府里照看父母，跑去见宋家那群泼皮舅舅做什么？穆安胜越发觉得自己看不透这个弟弟了，行事说话都有自己的打算了。他也顾不得多想，请了郎中来没有？使了帖子去请黄御医来瞧瞧。又转头与另一个说：我一会去劝劝母亲，安排好穆志峰夫妇，才又吩咐人让人再去打听，花些银子也要问明白两位姑娘出宫没有。若是还没有消息，我去一趟武殿下府上。交代完，便脚不沾地去了正院见宋夫人。只是这一次见到宋夫人，他是真的吓了一跳。床上那形容枯槁满头乱发的老妇人，居然是素来要强的宋夫人。见着他来，宋夫人眨了眨眼，挤出一句：把银子还给我，还给我！全然没有半点亲热，只是死死盯着他，索要自己的银子。穆安胜无言以对，坐在一旁好一会才道：父亲病得重了，让人去请黄御医了。五叔祖父他们闹着要祖产，还要把爵位抢了去。宋夫人扯着喉咙疯癫一般的笑了：他要死了，他活该，他拿了我的银子，那是我辛辛苦苦攒起来的，他这是报应。丝毫没有理会穆安胜说的其他的，依旧是只惦记着他的银子。穆安胜终于没有半点耐性了，咬牙狠狠道：母亲还不明白吗？如今穆家要倒了，爵位都要守不住了，若是族里真要盘点祖产，你能脱身吗？你那些银子是从哪里来的？你心里不清楚吗？宋夫人的笑声戛然而止，望着他好一会，才慢慢露出惧怕之色。不会的，长房当家是穆家自来的规矩，他们不敢的。穆安胜起身冷冷道：母亲最好盼着能有转机，否则一切都有可能。说完拂袖而去。宋夫人呆愣片刻，又嚎啕起来：我的命好苦，嫁到这样的人家，日日被人作践。黄御医姗姗来迟，给穆志峰诊脉过，说是气血攻心，只能用药静养着，否则祸福难料。穆安胜送了黄御医出去，转回头再去房中看父亲，却被他一把拽住，一双眼瞪得老大，嘴里却只有一句话：找到如烟，找如烟。穆安胜只觉得烦躁，忍不住扶开他的手：父亲，这都是什么时候了？你怎么还惦记一个歌姬？穆家要败了，连这侯府都要守不住了。穆志峰气得直翻白眼，他没法说自己把所有的钱给了如烟，却又实在舍不得那么大一笔银子。折腾一番之后，终于力竭躺下歇着了。穆安胜步履沉重地走出来，却发现去找妹妹的人还没回来，心里也有些担心了，吩咐人再去看。却听外边人急急嚷嚷：快扶姑娘们进去，这是吓坏了。第59章救父的打算。穆家两位姑娘被接回来时候，已经是半昏半醒了，一身新衣裙都被扒了干净，只裹着一身僧袍被扶回来。穆静轩勉强能够走，面无血色，靠在丫头身上，身子抖得扶都扶不住。穆静云已经是半瘫着，是有气力的婆子架着回来的，一直用衣袖捂着脸，稍稍有些动静都尖叫不止。穆安胜问了去接的下人，才知道是宫里送了消息出来，让他们去静心庵接的人，说是淑妃娘娘吩咐的，送了姑娘们去静心庵，让主持师太带着礼佛静静心。静心庵，
那是处置宗室世家获罪女眷的地方，里面的情形怕是穆静轩姐妹俩想都不敢想的。淑妃送了他们过去，想必也是忍无可忍了。穆安胜眉头皱得死紧，原本安排的好好的一场宫宴，却彻底被搅和了。吩咐下人好好看着穆静轩与穆静云，自己垂头丧气回了沧浪阁。爷，夜深风寒露重，您仔细身子。云锦绣温言软语，提着食盒到了书房，看见的就是穆安胜愣怔站在窗边，不知道在看什么。这几日府里事情不断，穆安胜脾气也是越来越大，春娇与秋燕都不敢在跟前伺候，只有云锦绣最懂他的心思，也便越发殷勤。穆安胜好一会才嗯了一声：“春姨娘呢？”云锦绣轻声道：“春姨娘病了，说是受了风寒。秋姨娘说抄经给侯府祈福，也是静心闭门斋戒。”穆安胜咬牙：“什么斋戒？分明就是怕事，一个也不能出来帮衬些。”府里乱成一团，两个妹妹也已经是那副模样，他一个男人怎么可能打理内府？杜氏自然是不会回来，可两个姨娘也是一点用不上，真是让他头疼。云锦绣眨眨眼：“爷宽宽心，府里如今虽然艰难些，却也不难打点，不过是量入为出，开源节流罢了。只可惜夫人病着，两位姑娘也终究不曾管过家。”穆安胜望向他：“你学过管家？”云锦绣忙低下头去，轻声道：“只是从前看着母亲和舅母长家，跟着学过几日，只是我这身份，还是等春姨娘好起来吧。”穆安胜不耐烦的一摆手：“他那是什么病？分明是怕侯府倒了，他被连累了，想躲个清静罢了。”穆安胜不耐烦的一摆手：“他那是什么病？分明是怕侯府倒了，他被连累了，想躲个清静罢了。明日我让人把账簿和钥匙送过来，你帮着先打点着吧。”云锦绣心里砰砰直跳，嘴角是藏不住的欢喜，脸上却是还要压抑着，屈了屈膝：“是。”五皇子已经沉不住气了，他让人请了舅父长兴侯张延来王府，让穆安胜几个亲信的幕僚作陪。舅父是如何得了那颗丹药的？席上推杯换盏，五皇子对张延依旧亲热，在不经意间问道。张延没有察觉有什么异样，笑呵呵地道：“也不过是花了些心思，在燕京城里寻摸了一番。他也留了个心眼，毕竟当初得了这丹药时，薛墨可是说过，五皇子也想要这枚丹药。可惜张延花了不少钱，才说动了薛墨，私下给了他。虽然是五皇子的叔父，可张延难免有自己的打算，先前给儿子求恩荫，不过得了个外派的差事，还没有稳当的职缺。这一次献了丹药，再求万岁的恩典，想来留在六部也不是难事了。但这一切在五皇子眼里便变了个模样。五皇子再清楚不过，这燕京城不过2枚道家丹药，一枚已经从薛墨手里赢了过来，另一枚便是在穆家丢失的，那时候留下了一枚官薛印。现在看起来，他这位舅父果然没少花心思。他笑容里藏着讥讽：“舅父费心了，只是这祥瑞之说。”张延听到这个更是大笑不止，很是得意：“那真是天降大运，助了我一臂之力，否则也难让万岁如此欢喜。”五皇子看着舅父那张欢喜的笑脸，目光越发冰冷。只是他给张延亲自倒了一杯酒，说起来，自从八皇帝出生后，舅父便一直忙于朝中之事，甚少来看我了。张延也不推拒，只当是旧生之间的亲热，端起来一杯饮尽，笑着道：“万岁看中小殿下，命我去九华山玄真观给小殿下供奉记名符，又去了江南织造上送了一批贡缎回京，所以这些时日不曾来拜见殿下。”五皇子似笑非笑：“万岁素来看重八皇帝，母妃也是日日带着他在身边。可不是，小殿下冰雪聪明，又是健壮可爱，连我瞧了都喜欢。老侯爷前2日还说要入宫给小殿下请安。”话到此处，五皇子再无疑问，也不再多提，只是笑了笑，让穆安胜几人陪着张延喝酒，喝到大醉才让他回去。第2日，黎阳长公主又让人下了帖子到五皇子府和穆家，五皇子让穆安胜跟着一道过去了，穆安胜就是不愿意，也不敢拒绝，只能咬牙硬着头皮跟着去了。终究是心中有事，酒过3巡，五皇子忍不住说道：“万岁对八皇帝宠爱也过了些，还不满周岁就已经命人去道观供奉，更是早早请了薛坤给他当启蒙师傅。当初太子和我都是6岁才定下师傅。”黎阳长公主一身鲜艳轻薄的打扮，脸上都扑了脂粉，听他这样说，咯咯笑起来：“自古爷娘疼腰，难免的嘛。你如今不也见衙分府得了封号，小嗣还不如你，怎么就眼热自己弟弟了？”五皇子却是郁气难平：“姑母不曾听说那个祥瑞之说吗？圣主临世说的不就是小八？我看母妃和张家也都对八皇帝十分看重，看来也是信了那番鬼话。”黎阳长公主对这些皇嗣之争没什么兴趣，但她对穆安胜感兴趣。一晚上下来，她费尽心思想让穆安胜看自己一眼，不断搔首弄姿，却只见他埋头喝酒，一脸愁容，只得悻悻收回目光。那你就该为自己好好打算打算。当日万岁也不是先帝最看重的皇子，不也成了95之尊？他轻描淡写的说着，只要有宗室支持，便是万岁也不得不思量的。第60章，绊脚石。宴席散了的时候，已经是月上树梢，黎阳长公主亲自送了五皇子与穆安胜出来，目光扫过已经不胜酒力的穆安胜，
眉眼中透出算计的得意。自来我便与皇兄说，几位皇子中，小武最是像他，如今瞧着更是如此。当初先帝最为宠爱废太子，若不是得了宗室的支持，也便不会有如今了。小武，你回去好好想想。五皇子笑了笑，吩咐人送了穆安胜回去，自己翻身上马向王府而去。他不需要多想，如今的他没了舅父和母妃的帮衬，只能抓紧宗室这个依靠。总有一日他会像睿宗一样，凭借这些助力登上皇位。那时候母妃、舅舅那些对他有二心的人都会知道什么才是天命所归。黎阳长公主看着他们走远，自然也猜透了五皇子的心思，眉梢眼角都是喜气，带着丫头婆子们转身回了长公主府。如今她只要安心等着五皇子把穆安胜送上门来了。她身边伺候的大丫头彩凤看出长公主的欢喜，陪着笑说着，方才席上穆家大爷可是偷偷瞧了长公主好几回，想必是心里早有打算，倾慕长公主许久了。穆安胜的确是瞧了长公主好几眼，但都是五皇子一再提点，他才不得不抬头向长公主敬酒道谢。他心里哪里会有什么倾慕，毕竟论年纪，长公主与他母亲宋夫人不相上下，怎么可能生出别的心思？但长公主爱听这个，听了更是又高兴又骄傲，捏着兰花指轻轻捋了捋鬓边的发丝。前一回宫宴上，那几位老王妃也说我瞧着就与当年未出阁时一般无二，可见这老天还是知道疼人的。这么些年了，我偏偏就是半点不曾变老。一笑之下，脸上的脂粉都有些受不住，从眼角腮边的细褶上落下来。彩凤自然是看不见的，她笑盈盈扶着长公主。可不是，前日那宫中的绣娘还说，长公主这身段便是好些未出阁的姑娘都不如的。她看着长公主满意的笑容，心里踏实了几分，这才又道，只是奴婢听说这位穆大爷已经娶了亲了，还是刚成亲不久，若是真动了这心思，只怕还不是桩容易的事。黎阳长公主登时脸色一变，柳眉倒竖，娶了亲又如何？娶亲也有休妻的，何况我听说了，那杜氏可不是什么好玩意儿，刚嫁进门没多少时日就闹得不可开交，如今都已经搬回娘家去了。她哪里配得上成郎？真是痴心妄想。长公主说的是，穆大爷这样的品貌，怎么也不该娶了那样的妇人。彩凤忙迎合着，只是怕那杜氏不肯轻易罢休，岂不是白白浪费长公主一番心意？黎阳长公主冷笑，由不得他，我与穆大情投意合，自然不能让他作梗。他这些年寡居，虽然选了不少年轻的小官在跟前伺候，但终究没有夫妻恩爱美满，更没有夫婿宠爱呵护，所以心心念念要再选一位驸马。只可惜那些世家子弟对他都是避之唯恐不及，只有穆大明明感觉到了他的热情，还几次三番登门，这岂不是天赐良缘？所以他绝不会让任何人破坏了自己的幸福。明日让人把杜氏带过来给我见一见，他要让这个绊脚石知难而退。杜若恒可不知道有人想见他，他正陪着父亲杜富贵下棋，已经连着让了3枚子了，杜富贵还是要输了，正抓耳挠腮的盯着棋盘想法子。父亲，你落了子就不能反悔的。看着放下棋子又急急忙忙拿起来的杜富贵，杜若恒忍不住笑了起来。杜富贵忙摇头，我是不小心掉了，不是落子，我落这里。只是他放下，杜若恒又笑眯眯吃掉他一小半棋子，父亲又要输了。杜富贵顿时泄了气，又输了，每回跟你下棋都是输得干净，还不如薛墨那小子，我还能赢他好几回。杜若恒差点笑出声来，他可是看过薛墨陪着杜富贵下棋的，旁人都是想尽办法赢棋，只有薛墨在绞尽脑汁输给杜富贵，还要输得不那么明显，这可是个技术活，只有杜富贵还洋洋得意，让薛墨跟着他好好学习棋艺。父亲，私通贼匪状告穆家强抢裴家的状子已经写好了，过2日我就递了状子去顺天府。杜富贵正色道，这件事你不要插手，我让人去办，你一个姑娘家不该牵扯到官非里去。杜若恒忙摇头，父亲如今在朝为官，不该为这样的事出头，否则容易惹来麻烦，这原本就是我的陪嫁，自然该由我去讨要。不成，穆家那群人早就没了半点羞耻，说不得要闹成什么样子，不能让你去。父女2人各持己见，都不肯让步。你们父女俩在争什么呢？难不成输了棋闹别扭？李老夫人笑呵呵扶着丫头的手进来，打趣的看着杜富贵和杜若恒。杜富贵胖脸一红，神母，你快帮我劝劝恒娘，她要明日去顺天府递了状子告穆家呢。她一个姑娘家卷入这些官非里去，岂不是要受委屈？何况穆家那一家子可是吃人不吐骨头的，回头真要对簿公堂，难不成要恒娘去被他们欺负？杜若恒知道父亲是要保护他，但他有自己的打算，他就是要看到穆家那一家子极品被人耻笑被打脸，得到该有的报应。父亲，原本我就是苦主，若是这件事我不出面，岂不是让人真听信了穆家人的谎话？只有当面对质才最有说服力。您就安心让我过去，必然不会让他们得意的。李老夫人听完，笑着与杜富贵说，从前你总说恒娘这孩子心软，不知人心险恶，怕她日后被婆家欺负，又怕她一味委屈自己，如今可算是放心了。她不但保住了自己，还把陪嫁都带了回来，
半点便宜也没让那家子人占着。他笑着叹道：“这样也是他明白了，知道为自己打算了，这是好事。到时候我陪着恒娘去，就是穆家敢闹，有我在，还能让人欺负了他不成？到后边要打点安排了，你再出面也不迟。”有李老夫人这番话，杜富贵只好答应了。第61章找长公主诉苦。送帖子到杜府的是黎阳长公主府的管事王妈妈，她还带来了马车，皮笑肉不笑地与杜若恒说道：“长公主殿下请姑娘过去见一见，吩咐老奴带着马车来接姑娘，还是不要耽搁了，请吧。”杜若恒听说了黎阳长公主几次请了五皇子与穆安胜去公主府，便知道她早晚会找上自己，只不过没想到这样快，而且这架势怕是来者不善。他微微皱眉，不知长公主召见我有什么事，只是我今日还要去铺子上对账，不如……王妈妈可没有耐心，冷笑着：“姑娘就是再有要紧的事，也放一放吧。长公主还在府里等着的，若是等得久了，怕是你担待不起，便是府上也要惹来麻烦。”说罢也不再多说，只是冰冷地盯着他。邱妈妈几人顿时急了，都上前要护着杜若恒，被他拦住了。杜若恒笑了笑：“好，那容我更衣梳洗去见长公主。”王妈妈冷冷道：“不必了，长公主素来宽厚，不在意这些小事。”不由分说就请了杜若恒出去，上了马车往黎阳长公主府去了。对于黎阳长公主府，杜若恒并不陌生，前世的他也好几次被请来，只是并不是什么愉快的记忆。那时候的他是作为穆夫人来的，但其他女眷都拿他当个笑话看，只因为黎阳长公主对穆安胜那点心思几乎是人尽皆知。穆安胜虽未答应，却也没有敬而远之。为了帮五皇子得了宗室的支持，他时常会来长公主府赴宴。而那时候的他受尽了长公主的取笑为难，穆安胜都没有过问。如今再来这个地方，杜若恒的心情说不出的复杂，只是这一回他可不能再允许自己被欺负。你就是杜氏？黎阳长公主簪着蕾丝金风宝石芍药花，一身玫红富贵牡丹织金大袖衫裙，高坐在上面端着茶盏，也不叫行礼的杜若恒起来，慢条斯理地说着。杜若恒对眼前这位再了解不过，知道他又是要玩这些小手段，只是这回他可没有什么顾忌，也不用为了穆安胜而委曲求全。他自己起身来，整了整衣裙到一旁坐下，向黎阳长公主笑着答应：“是臣女杜氏。”黎阳长公主再没想到他胆子居然这么大，竟然不等自己叫他起来，就敢起身，还找了椅子坐下了，登时脸都气白了。“你好大胆子！”可没等他话说完，杜若恒抢了话头来，依旧是笑眯眯的：“多谢长公主赐座。那日在万寿宫宴上，便听几位夫人们说起长公主最是温和宽厚，今日一见的确如此，叫人忍不住想要亲近。”他一边说着，一边吩咐一旁的丫头：“我平日里都吃雪芽，若是没有，必见也能入口。”丫头一脸懵，不由得看向上面的黎阳长公主。长公主这会子已经被他这番举止给弄糊涂了，一时也顾不得多想，摆摆手让丫头去斟茶。听夫人们说，长公主最是菩萨心肠，又是个眼里揉不得沙子的。那日在宫宴上，我远远见着，就觉得再不会错了，想要上前给长公主见礼，偏生是不得机会。今日这可是再好也没有了，还请长公主原谅我冒昧。他说着，拿出手绢来，掩了掩眼角，哀哀戚戚：“除了长公主，我竟然也想不到别人来替我做主拿个主意了。”原本有一肚子气恼和折磨羞辱人的手段等着要用的黎阳长公主，一时也是措手不及。怎么这剧情不对了？她不是被强带过来受气的吗？怎么反倒是一副找着依靠的样子来诉苦了？她这会子竟然不知道该说什么，只能干巴巴地问道：“究竟是什么事？”杜若恒拿手绢掩着脸，说得声泪俱下：“都是与穆家这门亲事，真是叫我该怎么办才好呀！”万万想不到他居然自己提起这事来，黎阳长公主顿时来了精神，直勾勾盯着他：“穆家的亲事怎么了？先前穆家人请了媒人上门提亲的时候，家中长辈也都说是门好亲事，我也是在别的府上宴请中见过几回穆家大爷的，自然是愿意的。”他说到这时候，脸上有些扭捏之色，难掩羞怯之意，只是很快就变成了哀怨。可不曾想，穆大爷心中早有所属，娶我进门之前就悄悄将人抬了回去，打定主意就等成亲之后抬姨娘。我先前是不知道的，那曾想洞房花烛夜就让那云氏过来给我敬茶，还与他当着我亲亲我不肯撒手。他说到这里，悄悄从手绢下打量长公主，果然看见长公主脸色铁青，几乎是咬碎了牙，挤出一句：“那是个什么人？”杜若恒才又接着道：“说是犯官之后，父亲先前是奉天府知府，如今已经获罪流放，与穆家是故交，故而与穆大爷也算是青梅竹马。穆大爷心里舍不下对他的情谊，就算是无奈娶了我，却还是……我自从那一夜知道了这事，便气得大病一场，好些时日都下不了榻，好容易好些了，穆大爷又要纳妾，大夫人也瞧不上我，后来更是带了我去寺里上香，假托求签的法子，说我祸害夫家，要逼着我交出陪嫁。我万般无奈，只能求了娘家来接我回去，要与他和离。”他说的这一番话，听得长公主身边伺候的都瞠目结舌，这样的事戏文上都不敢这么写，穆家居然能做出来。黎阳长公主自然更是不信，
你空口白话，穆家和圣郎怎么可能做出这样的事来？杜若恒假装没有听到他对穆安胜那亲热的称呼，只是抽泣着。以上的话句句属实，长公主如若不信，只管使了人去穆家打听，那边上上下下谁人不知。他说的这样笃定，半点没有惧怕，由不得黎阳长公主不信。他顿时皱紧了眉头，却又问道：你既然打算与他和离，又为何拖着迟迟不了结？分明还是舍不得。黎阳长公主看着杜若恒那张年轻娇艳的脸，心中的嫉妒忍不住又翻滚起来。杜若恒连忙叫屈：不是我不愿了断，是我的陪嫁如今还被穆家霸占着，48台满满当当的陪嫁被抢的只剩下几张皮料和缎布，他们连房里的毡帘都给扯了去，拔布床、暖阁这些个搬不走的尽数砸了干净。那是我的倚仗，可他们半点也没给我留下，要我日后怎么过啊？他说到这里再也说不下去了，捂着脸呜呜哭着，听得伺候的丫头们都忍不住叹气。谁都知道女子出嫁靠的就是陪嫁在婆家正脸面过日子，和离后若是没有陪嫁，再想嫁人或是归娘家都难。这的确让黎阳长公主也说不出什么来，脸色更是难看，好一会才问：那你如今要如何？难道就这样一直缠着程郎不肯罢手？他可不在乎杜若恒的委屈无辜，他要的是穆安胜能和离。杜若恒摇头如拨浪鼓：不，我只要拿回陪嫁，与穆大和离后还能回娘家过日子就好。见他如此干脆，黎阳长公主的脸色总算是好看点了，嗯了一声：算你识趣。他想了想，这件事我会与穆家说，让他们把陪嫁给你送回去，只是你不可再拖延，与圣郎和离。不是没想过让穆安胜休妻，只是他也打听到了郭皇后对眼前这位杜氏格外关照过，而先前穆家的事已经闹得满城风雨，若是再惹出什么麻烦来，只怕让穆安胜上长公主的事便更不好提了，所以只能让穆家交出陪嫁，与杜家断了亲。第62章，错了辈分。从黎阳长公主府出来，杜若恒才算稍稍松了一口气。虽然已经是两世相处，但他还是没有完全的把握能够全身而退。毕竟这位长公主极度诚信，又暴虐非常，说不准会把气撒在谁身上。上了马车，杜鹃小声问：既然长公主答应了让穆家把陪嫁送回来，那明日还要去顺天府吗？杜若恒笑了，自然是要去的。他是不知道杜家的陪嫁有多少，知道了他也是不会轻易松口让送回来的。黎阳长公主对钱财也爱得紧呢，若是知道杜若恒的陪嫁是多大一笔，怕是立刻就会后悔今日答应的话。而杜若恒就是要他后悔不了。刚出了长公主府的巷子口，就遇见一对骑行的人飞驰而来，随车的婆子认了出来，敲了敲车棚：姑娘，像是薛大人带人过来了。杜若恒愣了一下，撩开帘子往外瞧，正看见往这边过来的薛墨。他脸上的焦急不加掩饰，直到看到杜若恒的马车和那张恬静温柔的脸，才慢慢松开了眉头，抖了抖缰绳，放慢了速度过来。杜姑娘，薛大人这是？杜若恒有些奇怪，这巷子里只有黎阳长公主府，没有别的府邸，难不成他也是来见长公主的？薛墨苦笑：杜大人让人带了话给我，说长公主将姑娘强请了过来，我怕她，所以先赶了过来。杜若恒这才明白过来，心里更是过意不去。长公主只是问了我一些事，没有为难我。薛墨看见他的时候，心头那块大石已经落了地，露出一点不自在的笑。我也让人带消息进宫，请皇后娘娘下诏，宣你入宫觐见。毕竟要从黎阳长公主手中抢人，就是薛墨怕也困难，只有借皇后召见的由头，才能顺利将人带走。薛墨不是不知道这个，只是他实在是无法安然等着，只怕宫中诏谕未到，黎阳长公主已经对杜若恒动手了，所以才急忙赶了过来。这样的不管不顾，让杜若恒都不知该说什么好，只能恳切的道谢，多谢薛大人。眼前这位几次三番出手相助，杜家和他实在是不知该如何感激。薛墨俊脸微红，解释道：这也是娘娘吩咐了的，要我好生照拂你们。说罢又赶紧道：既然姑娘已经平安，不如我送姑娘回府吧，也好叫杜大人放心。送了杜若恒回了府，杜富贵这回可没有小气，不仅让人上好茶，还摆了宴席美酒，热情的请了薛墨留下来用饭。席上二人推杯换盏，气氛逐渐到位了。杜富贵本来就不善饮酒，这时候舌头都大了，眼睛发直，一把拉住薛墨：好兄弟，酒是不能再吃了，但你几次帮我们杜家，我都记住了。你放心，日后只要你有吩咐，我杜富贵绝不会有半点含糊。他一句好兄弟，把薛墨喊得脸色铁青，原本那点酒意顿时散了干净。可是看着已经迷糊了的杜富贵，也不知道该说什么，只能苦笑着吩咐一旁伺候的下人：你家老爷吃得醉了，快扶着下去歇着吧。他还没说完，那边杜富贵先自己安排起来了：不打紧，我吩咐了你侄女准备了醒酒汤，一会吃了，你就留下来在客房歇着吧。有什么事，你只管吩咐他们。这一下薛墨彻底坐不住了，真想把醉成一滩的杜富贵摇醒，让他看看自己什么时候就成了他的同辈了。
杜若恒得了消息过来时候，杜富贵已经被扶回房歇着了。薛墨坚持要走，不肯留宿杜府，杜若恒只好让人挑灯开门送他出去。姑娘请留步，外边天寒风大，不必远送。薛墨身上虽然有淡淡的酒香，但脸上没有半点酒意，目光清澈平静，望向杜若恒时更是深邃专注。杜若恒面对他时，也不由得生出一点莫名的心安，点头再次道谢。薛墨微微弯了弯唇角，我不知杜大人酒量，放肆了些，改日我再来与他赔罪。说完向着杜若恒颔了颔首，转身大步离去。身后的玄狐鹤氅当风而动，身形更是挺拔如松，连杜若恒都看得有些失神。顺天府府衙的大门还没打开，衙役们都还在茶房里吃茶闲聊，等着时辰到了上街巡查，却听外边灯文鼓被敲得砰砰作响，一声比一声重，一声比一声急，吓得他们丢了茶碗就往外去。府衙门前早已围了一圈人，都是街坊四邻听到灯文鼓响过来看热闹的。正中的是几名打扮肃静的婆子，一位手中捧着状纸，一位敲着灯文鼓，还有一位高声喊冤，分工明确，把衙役们都看得愣了一下，在旁边看了一圈，也没看见正经苦主。正愣神时，里面递了话，让他们接了状纸送进去。看到那状纸时候，顺天府府尹林敖只觉得自己头风病又要发作了。状纸上写着状告安陆侯府穆家，下面落款是杜氏。这件事他是早就知道了，前一日夜里，锦衣卫那边就已经递了消息过来，说是杜家要状告穆家强抢陪嫁，宠妾灭妻，罔顾人伦。先前的陪嫁已经被锦衣卫从穆家手中扣下了，要他务必秉公办理。好个秉公办理，听得林敖肝疼。他自然知道锦衣卫是要严惩穆家的意思，可是他也不是傻子，穆家投靠了五皇子这件事，满燕京城都知道了，不然先前5城兵马司如何会退回卷宗？他虽然是堂堂顺天府府尹，可也没胆子得罪五皇子，所以如今只能夹在当中，左右为难。大人，可要请了苦主到堂前问话。一旁的师爷见他出神，便开口问道。林敖却是哭丧着脸，问什么？这桩案子有什么要问的？不是已经人人皆知了？如今要紧的不是问话，要紧的是该怎么躲过去，好不让自己被卷进去，惹来一身麻烦。他忽然眼前一亮，捂着肚子，哎呦，我怎么突然腹痛了？快去请大夫，再打发人出去告诉他们，本府今日身子不适，让他们改日再来。话音刚落，他脚下健步如飞，转身回了内堂，把师爷都吓得愣住了。第63章麻烦缠身。得了回话的杜家人面面相觑，李老夫人皱着眉头，这是不肯接状。杜若恒却是不在意，反倒是笑着道，状纸送上去了，该知道的很快就会知道了，至于接不接都不紧要了。无论是黎阳长公主还是五皇子，都不会允许穆家此事被官司缠上，他们自然会催着穆安胜尽快了结这件事，所以他们只要耐心等待就好。顺天府的消息传到安陆侯府时，云锦绣正带着彩娟在小库房里翻看着衣料，她是要给自己挑选几匹做新衣裙。你让管事妈妈进来，再问问她，就这么些了吗？云锦绣看完了所有香笼，脸拉得老长，很是不高兴。这些衣料都是些陈年压箱底的，颜色花样不时兴不说，料子也不是上好的，放在别家都是用来打赏下人的，但在现在的安陆侯府已经是仅剩的物件了。管事妈妈是宋夫人的人，管库房好些年了，哪里会把云锦绣主仆二人放在眼里？若不是穆安胜让人把钥匙和对牌交给了云锦绣，他们无论如何也不会理会的。姑娘也知道，如今府里不比从前，吃用的银子还没处找去，哪里还有什么衣料首饰？他说着，扫了一眼正横挑鼻子竖挑眼睛的主仆俩，何况平日里夫人让给云姑娘那边送过去的就是这些衣料，姑娘如今倒挑拣起来了，瞧不上了。云锦绣气得脸红白不定，只能带着彩娟出了库房去。正赶上传话的丫头急急忙忙过来，云姑娘，武殿下打发人来请大爷过去。云锦绣正一脸不高兴，没好气地道，大爷一早就出去了，你与我说有什么用？我还能去请了大爷回来不成？他走了几步，又问，什么事急成这个样子？丫头忙道，说是先头大奶奶把咱们府给告了，告到顺天府去了。云锦绣唬了一跳，告什么？好端端的，他不是已经走了吗？丫头摇头，奴婢也不知道，是来的那位说的，说武殿下气急了，让他来请大爷速速过去。云锦绣一时心慌意乱，忙打发他走，我可不知道大爷去哪了，你去别的院子问问。他自己慌手慌脚往回走，走了几步，忍不住问彩娟，你说杜氏他到底要闹什么？如今都已经走了，还要告什么呢？彩娟哪里想得到，只能摇头，兴许是后悔了，想再回来，所以告到府衙去，要大爷去接了他回来。云锦绣听得更是心急，那我这番心思岂不是白费了？好不容易盼到杜若恒走了，自己在这府里也当家做主起来了，哪里还能再让他回来？一时间他也是如同热锅上的蚂蚁，等着穆安胜回来给他消息。只是这时候的穆安胜正被穆氏族亲围得水泄不通，堵在翰林院门前了。今日无论如何要说个明白。
六老太爷带着几个身强力壮的族里后生，一把拉住了穆安胜，还让人拦住了他的亲随。族里另外2位老太爷也在一旁说着，族中族产自从交给你们长房后，便少了不知多少，若不是找人查问，都不知道你们如此胆大，居然敢变卖族产。今日无论如何，你都要给个说法，交出族产和宗长之位。这是翰林院门前进进出出的都是庶吉士和翰林学士，被一群人在这里纠缠。穆安胜脸涨得通红，连忙甩手想要躲开。几位叔祖父，有什么事回府再说吧，不要在这里闹。六老太爷早已没了耐心，高声嚷着：什么回府说？你们已经被杜家告到了府衙了，穆家的脸都被你们丢尽了。今日若是还不肯交出宗长之位和族产，我们便带着族里老小去府衙递状纸。围观的人越来越多了，大都是翰林院里的人，看着穆安胜一群人纠缠不休，也都议论起来。这让穆安胜脸上越发挂不住了，拨开后生们的手，晚些我让人拿了族产账簿给你们，不必在这里纠缠。偏偏六老太爷不肯罢休，依旧缠着他。那宗长之位呢？长房变卖族产，肯定是不能再为宗长了。穆安胜只觉得自己的脸已经丢光了，才到翰林院不过几日，就闹得这副模样，日后又要怎么有脸面对同僚？他匆忙拨开人群，急急忙忙上了马。有什么话，等见了父亲再说吧。说罢，逃一般跑了。这一幕恰巧被黎阳长公主府的下人看了个真切。原本是黎阳长公主使了去请他的，想不到正撞上这一遭。婆子急急忙忙回去，把方才的事与黎阳长公主禀报了。听说杜家已经写了状纸，敲了登闻鼓，先下穆家族里也闹开了，要穆大爷这边将族产和宗长之位都交出去呢。黎阳长公主原本一脸欢喜，打扮的花枝招展，等着穆安胜过来吃酒，就要与五皇子提出上长公主的事。她是想让淑妃出面，在瑞宗那边提起这件事，可没想到还没等她开口，穆家这边已经乱套了。他登时将丫头捧着的胭脂推开去，咬牙切齿：杜氏，他不是答应的好好的，会老实等着的，怎么就敢闹开来了？虽然答应了杜若恒，让穆家把陪嫁还回去，可是黎阳长公主让人打听之后，便心疼不已。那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就是让穆家掏出来，他都觉得心疼，所以才想着拖下来，等到自己这边定了婚事，杜家就是再有胆量，也不敢与穆家闹了。可他没想到，杜若恒这性子竟然是半点没得商量，直接敲了登闻鼓，递了状纸。如此一来，怕是拖不住了，再拖下去，杜氏说不得还要闹成什么样，穆家族里也压不住了。到最后穆家名声彻底坏了，就是淑妃出面，怕是瑞宗也不会答应让穆大上长公主了。他得尽快定下来，去趟五皇子府，请五殿下带着穆大过来，我要问他一句准话。只要穆大对自己有情有义，杜家这笔钱财他还不放在眼里。第64章，兄友弟恭。面对黎阳长公主灼灼如火的目光，还有五皇子阴沉的脸，穆安胜只觉得自己那一腔苦水都无处可倒。他想说不愿意，是真的不愿意啊。就黎阳长公主那张脸，褶子比他娘宋夫人的还要深，头发比他爹穆侯爷还要稀少花白，他怎么可能愿意？可他也是真不敢说。来的时候，五皇子语重心长与他说着：子轩，大丈夫行事要能屈能伸，更要受得苦中之苦，方为人上之人。如今朝中人人都有打算，个个有计谋，就连我舅父都已经有了自己的心思。我们要想真正如愿，唯一能够依靠的只有宗室和姑母了。姑母她十分看重你，这可是别人想都不敢想的好事。穆安胜差点没哭出来，当然不是因为感动，而是在想为什么倒霉的就是自己。但五皇子的意思他已经明白了，他张了张嘴，始终没能发出声来。他自然是愿意的，方才来的路上，他还与我说，长公主对他的知遇之恩和怜惜之情都是不敢或忘的。五皇子见他不开口，只能自己开口替他接了话。黎阳长公主心里得意，这惠子却是有了女子的骄傲和别扭了。我要听她说。五皇子目光凝重，盯着穆安胜。穆安胜更觉得口干舌燥，好半天才挤出一句来：我如今尚未合离，就算要再娶亲，也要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才是。他实在想不到用什么理由拒绝才好，只能干巴巴说了这个。黎阳长公主却是笑了起来，原来圣郎是担心这个，无妨，明日我就去府上拜访，见过安陆侯爷和夫人就是了。五皇子也满意的笑了，穆氏族里的事你也不用担心，只要这桩婚事成了，穆家那群老东西谁也不敢胡闹。穆安胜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回去的，依稀记得又是喝得烂醉，被人抬到马车上送回了穆家。可上马车前，黎阳长公主那双手还是忍不住在他身上游走了好一会，好像一条令人作呕的蛇，叫他胃里不断抽搐，险些吐了出来。醒来时，发现自己在云锦绣房里，一身鲜艳钗环的云锦绣见他醒了，眉开眼笑过来扶他，也醒了，已经让人备了燕窝粥，起来吃一碗吧。现在的云锦绣可不是当初被打发到下房里的通房了，他如今管着府里上下中馈，连宋夫人的吃用都敢克扣，谁见了他不得规规矩矩叫一声云姨娘，哪怕她还不是姨娘，也没人敢多说了。穆安胜却是揉着头问道：六老太爷他们回来没有？
云锦绣点点头，他们昨儿出去了，一宿未回，今儿倒是一早就来了，在侯爷的院子里闹得不可开交。穆安胜急了，你怎么不叫醒我？云锦绣委屈的嘟嘴，爷昨儿深夜才回，我想着让爷好好歇一歇。他可不会承认自己是怕穆安胜过去又要他拿了祖产账不出来，这些时日要不是又拎出去2个铺面，他哪能吃上燕窝穿上新衣，自然不能还给他们。穆安胜已经没有心思搭理他了，让小丫头给自己更衣梳洗，急急忙忙就要往正院赶过去。爷不用急，宋家舅爷他们也来了，是二爷请来的。穆安胜的步子缓了缓，脸上也满是疑惑，他二弟穆安玉什么时候与舅舅家走得这样亲近了？祖产得交出来，由族里几房长辈一起过目，历年的收支进项也得弄个明白。六老太爷磕了磕铜烟锅，慢条斯理地说着，不但是祖产，宗长之位也得交出来，族里的祭田庄子都得重新分配，不然没法叫个房都心服。榻上躺着的要死不活的穆志峰急了，歪斜着嘴角含糊地说着，长房为宗长，这是祖宗的规矩，绝不能乱改。六老太爷一口浓痰吐到他跟前，你们辱没了祖宗，还有脸提祖宗？还有，挑个好日子族里开祠堂，把我房里小八过继到你名下，日后安陆侯的爵位也该传给他。前面提到穆家祖产和宗长，宋家几位舅爷一直不吭声，一副看好戏的模样，听到这个顿时哄笑起来，你们这趁火打劫的本事还真强，人家有儿子又不是断子绝孙了，你们怎么好意思要求把爵位传给你儿子的？六老太爷脸涨得通红，若不是他2个儿子不成器，闹得穆家一起丢了脸，怎么会成了这副模样？宋大上下打量了一下六老太爷，穆志峰病糊涂了，我们这些舅舅可还好好的，难不成看着外甥被你们欺负了？你们穆家族里的事我们管不着，但这府里的一分一毫你都别想动。宋大一边说一边撸了袖子，穆家长子不成器，还有老二呢，把爵位给了老二就是了，用不着你们这些外人操心。穆安玉一副老实听话的模样，站在几位舅舅身后，看来是早就商量好的。这一幕看得穆安胜心凉到了底，他总算明白了这些时日自己这位亲弟弟究竟在做什么。宋大可没有顾及他的心思，他径直走到榻边，厌恶地看着穆志峰，妹婿，你说这样如何？若是你不想连安陆侯的爵位被他们这群乡巴佬抢走，倒不如现在就让人帮你写了奏章，请求万岁将爵位给了老二吧。只要你答应，我们兄弟几个一定护着侯府，不让他们得了半点好处去。穆志峰不知是未听懂还是不答应，木木呆呆看着他。倒是一旁的宋夫人催促起来，还不赶紧答应了？难不成你要便宜了这群外人？那边穆家族里的人也不肯罢休，叫嚷起来，你们宋家人凭什么掺和穆家的事？宋氏都要被休了，你们怎么还有脸说话？就这样，你一句我一句，把穆志峰的院子吵成了集市一般不可开交。穆安胜坐在角落一言不发，没人知道他究竟在想什么，也没人在意，毕竟在他们眼里，穆安胜已经是一枚弃子了，求了五皇子的路子走恩荫，都只能去翰林院鞭试，还能有什么用？第65章穆家的福气。黎阳长公主的到来让穆家顿时一阵忙乱，也让吵闹不休的六老太爷一群人老老实实停了嘴，讪讪然先告辞了。我来是为了圣郎。黎阳长公主瞟了一眼惴惴不安的穆志峰夫妻俩，最终情意绵绵地望着穆安胜，我与圣郎情投意合，想要让他上主，于情于理都要与2位见一见才是。穆志峰与宋夫人几乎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望向穆安胜的时候，却只看见他垂着头，并不曾开口，更像是默认了一般。2位是对这桩婚事不满意吗？黎阳长公主等了半天，不见穆志峰夫妻2人有半句回话，脸色有些不好看了，声音也冷了下来。穆志峰这时候却是扬起脸来，上面是止不住的笑容，这真是再好也没有的事了。长公主能看中他，真是穆家的福气。黎阳长公主这才脸色好看点，转而望向未来婆婆宋夫人。宋夫人原本还没从震惊中清醒过来，这惠子一个机灵，顿时想明白了，她儿子要上长公主了，这可是万岁的亲妹妹，金枝玉叶的身份，若是真的成了，她就是公主的婆婆，别说穆家想休她，就是再给穆志峰10个胆子，她也不敢了。她连忙道：正是呢，这是打着灯笼找也找不到的好亲事，真是菩萨保佑，祖宗保佑。说着，他双手合十念了句佛，又一脸惭愧地与黎阳长公主说着，只是原本该我们去长公主府拜访的，怎么能让长公主亲自过来？正经议亲的时候，都是男方请了媒人去女方家中提亲讨要更贴，便是公主下嫁，也该是宫中差了人来要男方更贴，请了男方长辈入宫说亲，没有长公主亲自过来的道理。只是在已经年过4旬黎阳长公主眼里，面首小官都已经成群，自然全然不在意这些礼数规矩，何况她这个年纪，宫中早就没有长辈，郭皇后虽然是她皇嫂，却也早就不过问这些事，自然就是她自己来了。她对穆家夫妇的态度很满意，点点头，这都不是什么紧要的，过些时日我会入宫求万岁赐婚。只是如今圣郎与杜家的婚事还未了结，不能耽误了，尽快与杜氏
合理才是，否则让宫中知道了，不但不会赐婚，还要降罪。他说着，又望了一眼穆安胜，听说今日杜家还上顺天府敲了登闻鼓，状告你们强抢陪嫁，宠妾灭妻。穆安胜身子微微一震，抬头想要分辨几句，只是还没等他说话，那边宋夫人抢着道：“这是万万没有的事，那杜氏奸诈狡猾，有意要讹诈我们，才会如此诬陷重伤。”黎阳长公主似笑非笑，这里面是非曲直也不必多辩白了，只是你们要尽快处置清楚，不可让事情闹大了，影响了穆家与圣王的前程才好。穆志峰现在满脑子都是儿子要上公主了，日后她就是皇亲国戚了，成了长公主的婆家，还怕没有钱财地位吗？单单是长公主下嫁的陪嫁就绝不可能少了，杜氏那点钱算什么，还能比得上天价？他顿时点头如捣蒜，长公主放心，这就使了人去叫了杜家人过来，将这门婚事给退掉。那杜氏过门不足1月，又不曾行认亲礼，未上宗祠族谱，这门婚事做不得准。黎阳长公主交代完了，又缠着穆安胜：“成郎，我难得来一回，你不陪着我去府上走一走吗？”还没等穆安胜回答，穆志峰已经高声吩咐，让人去收拾准备，长公主要去园子里赏玩。宋夫人终究稳重点，笑眯眯吩咐穆安胜：“你好好陪着长公主走一走，咱们这府里别的景致还寻常，就是那一片梅林眼下开得正好，去瞧瞧也不错。”就这样，穆安胜连拒绝的机会都没有，被欢天喜地的穆家夫妇给送到黎阳长公主跟前了。只是黎阳长公主对梅树毫无兴趣，出了正院直奔沧浪阁而来，也丝毫不理会穆安胜满心满脸的不乐意。沧浪阁里云锦绣还在刁难着来回话的丫头，将那采买单子丢在她跟前，还以为是什么正经夫人奶奶，还敢点着要吃桂花鱼醋。此时的云锦绣脸上已经没有平日里的温柔小意，俏脸挂霜，冷笑着：“这府里正经夫人姑娘都吃力分，你们姨娘倒是金贵起来了。”来回话的是邱姨娘跟前的翠兰，吓得缩着脖子，是姨娘这几日胃口不好，吃不下饭食，昨日还吐了，就想吃一口鱼醋。今儿你想吃鱼座，明儿我想吃燕窝，这府里还有什么规矩？云锦绣这一刻才感觉到自己扬眉吐气，可以随意拿捏春秋2位姨娘，哪里可能答应？回去告诉你家姨娘，想清楚身份再来与我说。他说罢，摆摆手，让人把翠兰打发出去了。彩娟这会子急急忙忙进来禀报，说黎阳长公主与穆安胜往沧浪阁来了。长公主？怎么会来了长公主？云锦绣吓得站起身来，急忙问着。彩娟摇头，侯爷和夫人吩咐了，一切照着长公主吩咐。云锦绣不敢怠慢，忙要吩咐人给自己换衣打扮，准备迎接长公主，却又听彩娟说，长公主说还要见2位姨娘。做客就做客，怎么还要见府上的姨娘？云锦绣一脑子江湖，只能让彩娟吩咐人去请春秋2位姨娘。待到黎阳长公主在花厅上位坐下，冷冷睨过下面站着的3个女人，开口第一句却是：“谁是云氏？”那目光凌厉有如钢刀，在3人脸上刮过，让云锦绣不由得腿肚子发软，却也只能硬着头皮上前切身见过长公主。她低着头，心里七上八下，挖空心思也想不出自己与眼前这位年纪不小的老公主有什么交集，为何她会知道自己？却听上面那一声不屑的耻笑：“你就是云氏？”果然模样窈窈窕窕，不像正经人家出身的。云锦绣一个哆嗦，不知所措的朝着一旁一直不发一言的穆安胜望过去，求救一般向他递眼色。只是叫他失望的是，穆安胜恍如失了魂一般，一动不动，连看都没看他一眼。“你过来，到我跟前来，我有话要问你。”黎阳长公主将他那点小动作都看在眼里，更是怒火中烧，脸上却是露了一点笑容，招招手让他到自己跟前来，语气都亲切了不少。云锦绣迟疑了一下，穆安胜没发话，他不敢违逆，只能提着心肝挪着步子往跟前去了。第66章，赔钱也不要。云锦绣挪着步子到了长公主跟前，垂着眼不敢多看，却被长公主身后伺候的婆子上前一把攥住了脸，强逼着抬起头来，吓得她花容失色，身子发颤，的确有几分姿色。黎阳长公主仔细看了几眼，笑容发冷，瞥了一眼一旁脸色很是难看的穆安胜，怨不得让人时时惦记着。罢了，今日我第一次登门，且容你一回，日后有的是机会收拾你们这群狐妹子。黎阳长公主让婆子退回来，声音尖锐且肆意。只是婆子手中，云锦绣那张娇嫩的脸上早已留下了几个嫣红的指印，她更是吓得手脚发颤，眼泪不住的流。饶是这样，她还忍不住往穆安胜那边望过去。从前无论怎么样，但凡受一点委屈，穆安胜都一定会替她出头，护着她。可今日她从头到尾垂着头坐在那里，一句话也没有。这情形实在有些奇怪，一位与穆家从无交集的长公主突然登门拜访，还指名道姓要见几位姨娘妾室，这实在是冒昧至极。然而穆安胜的态度更是叫人奇怪，究竟发生了什么？云锦绣此刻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本能的感觉到了危险。等送了黎阳长公主出去，春姨娘与秋姨娘也没有急着回去，而是不安的坐在花厅里，想要打听一下消息，
见到云锦绣也是一脸焦急，看来也是什么都不知道。自打大奶奶走了，咱们这府里就乱了。不说这眼瞧着要新年了，连件新衣袄裙都不给做，就是每日里送来的饭菜都是些什么？从前就是得脸些的丫头都让处理单做，哪里会吃这个？秋姨娘素来说话不转弯，坐着便忍不住抱怨。春姨娘轻轻叹口气，如今府里不比从前，大夫人那边都是如此，我们又能说什么？只是爷今日也不知道为了什么，他总觉得这不像是寻常的拜访，那位长公主像是来者不善，看他们的眼神更像是盯上耗子的猫，让人毛骨悚然。云锦绣一直没开口，也没有了这些时日里的得意，只是紧紧攥着自己的衣袖，脸上那几个指印仿佛还在火辣辣作疼，提醒他方才发生的一幕。三个人就这样枯坐着等了许久，终于等到了垂头丧气回来的穆安胜。爷！一时间三人都起了身，急忙迎上去，一肚子话要问。穆安胜一看他们三个，顿时脸色更是难看，不为别的，就为了黎阳长公主上马车前那2句话，杜家的事不能拖了，那边可是泼皮无赖，都敢闹到顺天府去了，还不知道后面要怎么样。你们也该想法子了结了才行，不能耽误了咱们的喜事，也不能给小五拖了后腿。还有你府里那几个姨娘通房，也该有点规矩。你若是管不住，我替你管。那张敷着厚重脂粉的脸上满是阴冷的笑，语气里不加掩饰的威胁。想到这里，穆安胜就如芒刺在背，连片刻都待不安。你们在这里做什么？都下去。春、秋2位姨娘心头一凉，却还是忍不住问道：爷，方才长公主是为了什么？穆安胜不耐烦的摆摆手，都下去，不该你们过问。云锦绣陪着笑上前，还是我伺候爷。却不想穆安胜吩咐他：你把府里和各处铺面庄子的账簿子都取了来，凑笔银子给我，我要拿给杜家。说到杜家2个字，他已经是咬牙切齿了。只可惜整个穆家如今已经是入不敷出，都是靠变卖穆氏族产勉力维持，哪里还有什么银子？穆安胜将账簿翻了几遍，终究是没有法子，只能来见穆志峰夫妻俩。要给杜家银子？宋夫人饶是在病中，尖叫声却是一点没低下来。她的陪嫁早就被锦衣卫拉走了，哪里还有剩下的？凭什么要向穆家讨要？锦衣卫镇抚司那边已经点验过，那箱笼里只有一些寻常衣料和杂物，杜家陪嫁来的物件没剩下几件。杜家把陪嫁单子都送了过去，就是上了顺天府公堂，也是要交出来的。穆安胜头也不抬，并不看宋夫人。穆志峰瞪着宋夫人，当初陪嫁是你让人抬走的，那些物件呢？你又想私吞了去？他想起了那日在后院看见宋夫人的私藏，那满满当当的金银之物，不用说，杜家的陪嫁肯定也都在宋夫人手里。宋夫人蹭地坐了起来，你血口喷人，我何时拿过杜家的陪嫁？当初我带着那个贱人去上香，是你，明明是你留在府里。二人又开始撕破脸闹了起来。穆安胜看着自己的父母，心中无力的感觉越来越重，许久才打破他俩的吵闹。长公主说了，若是杜家再闹下去，只怕赐婚的事都要被耽误了。这句话成功的让老两口闭了嘴。穆志峰更是着急，杜家那是贪污，怎么做到了真？万岁必然会明察。宋夫人也顾不得生气了，那如今是要给多少银子才能了结了？穆安胜神色木然，武殿下让人问了，镇抚司那边对过的数是12000两。哐当，穆志峰没坐稳，险些从榻上栽下来。多少？12000两。当初杜家陪嫁单子拿过来，咱们估算着也不过是15000两，如今要赔他12000两。武殿下说，这还是瞧在他的面子上，杜家没有算上陪嫁的家具物品，当初那些都没有搬走，他们只是要了48台陪嫁香笼，只是那边有个要求。宋夫人倒抽冷气，他们还敢有要求？他的陪嫁，我们可是一分都没见着，半点也没拿，不能答应，绝不能答应。杜家陪嫁过来的拔步床和桌案柜椅倒是没搬走，只是都已经被砸得稀烂，根本没法用，就是一堆破烂。穆志峰胸口起伏不定，抖着手指着穆安胜，你说他们还要什么？他可不是宋夫人，关键时候可是记得的，上长公主最重要，其他都是小事，只有上了长公主，穆家才有救。杜家要解除婚事，说这门婚事不做准，他们要咱们还了杜氏更贴和当初的婚书，废了这桩婚事，这几乎是赤裸裸的嫌弃。杜家是什么身份？竟然宁可赔钱也要将婚事作废，这无异于直接打穆家的脸。第67章，贤弟是叔。再次踏进杜府，穆安胜已经没有了半点先前的傲气，灰败的脸色和略显佝偻的腰身，都让人明白他这段时日过得可不怎么好。在面对杜富贵的时候，他也越发沉默，好一会才说了来意，要请杜家人去谈一谈归还陪嫁的事。杜富贵早就听说了穆家的事，看着穆安胜这副样子，只觉得后悔，当初不知怎么就看上了这么个人，还当是什么好亲事，害得恒娘白白受了这许多委屈。他语气也越发生硬，不必那般麻烦，锦衣卫镇抚司早就给了我们单子，差的就按市价补上便是了，只有一点，这门婚事不作数。恒娘当初进穆家门，
还未行夫妻之礼，你便已经抬了妾室入门，还是犯官之后，亏得媒人说你未曾婚配，身边也没有妾室同房，这是骗婚。穆安胜没有辩白，这时候说什么都是无用的，此事长辈已经答应了。杜富贵肉乎乎的脸上满是气愤，这还差不多，等你们将银子与庚帖婚书归还，我就让人去顺天府撤了状纸。说罢，摆摆手，你走吧。这是一刻都不想看见穆安胜了，怕多看一会，忍不住上去打爆他的头。要不是杜若恒先前特意叮嘱了，让他千万忍耐，才能摆脱穆家这门婚事，他哪里还能心平气和与穆安胜在一起喝茶？穆安胜却是低头沉默一会，才又开口：“我想见一见杜姑娘，还请成全。”杜富贵这脾气再也忍不了了，先前嫁去你们家，你们一个个作死，不肯好好对待，现在要掰扯清楚了，偏又缠着不放，这算是什么？他站起来就要给穆安胜一顿重量级的暴击时，就听外边传来杜若恒的声音：“穆大爷有什么话，就请与我父亲说吧，男女有别，还是避着些好。”他不肯见自己。穆安胜一时失神，却很快清醒过来，顾不得杜富贵那要杀人的眼光，起身追出去：“你且等等！”看着已经走到回廊另一边的窈窕身影，他顾不得什么礼数身份，高声问道：“你当初嫁进穆家时，就已经想着要走了吗？”他此刻心里没有已经如同烂泥一般的穆家，没有将要上长公主的屈辱和无奈，也没有对前程的期盼，只有这一个问题萦绕不去。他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脑子里一直在不断思量。是新婚那一日，在依兰院门前初次见杜氏时，那一双冷清的眼眸，目光里的冰冷愤怒，更多的是厌恶。是那时候开始，他就已经想到了有这一天，所以才有新婚夜的装病，第二日的推脱。到这时候，穆安胜才算是想明白了，可他不明白的是为什么？明明他不曾苛待过他啊！他的问题并没有得到答案，那个身影甚至没有丝毫停留，翩然进了垂花门而去，连看都没有看他一眼。杜富贵此刻也紧跟着出来了，见他到这时候还不死心，还要招惹杜若恒，气得七窍生烟，高声吩咐下人：“快把这登徒子赶出去，乱棍打出去！”话音刚落，就听下人通传：“老爷，薛大人来了。”薛墨大步进来，看见的就是死死盯着垂花门的穆安胜，还有气得脸发青的杜富贵，不由得皱了皱眉：“这是怎么了？”杜富贵看见他，这一肚子气可算是有倾诉的地方了。薛贤弟，你来评评理，穆家也太过分了，居然还敢上门来闹事，方才更是追着恒娘问。薛墨听到贤弟两个字，脸色就古怪起来，好像是有苦说不出来，只是听到后面神情便是冷肃起来。这桩公案既然已经上了镇抚司衙门，又是顺天府接了的，穆家怎么敢上苦主这里来胡闹？分明是仗势欺人。杜师叔，此事你不必过问了，交给我吧。是叔？杜富贵懵了一下，怎么就成是叔了？那不是低了一辈，自己一个小小五品侍郎，能跟薛墨攀个兄弟都已经是沾光了，怎么还能当人家是叔？正要开口，却听薛墨已经吩咐门外候着的两个小骑，将穆大带回镇抚司衙门，好好审问，是否有欺压苦主毁灭罪证的图谋。穆安胜到这一刻才清醒过来，连忙摇头：“我是来与杜家商量赔偿陪嫁的，没有别的意思。”薛墨看了他一眼，冷冷道：“审问过才知是不是？”到穆安胜被带走，杜富贵才连忙上前：“贤弟。”这两个字还没说完，薛墨已经欠身一揖：“师叔，我也不耽搁了，先去镇抚司衙门了结此事，过2日再登门拜访。”杜富贵结结巴巴：“哎。”等薛墨匆匆走了，他才一头雾水往杜若恒这里来：“薛大人不知怎么了，今日瞧着有些不一样，难不成是我那日酒醉之后胡说了什么？他心中介意，所以才如此生疏。”杜若恒也猜不出来，想了想这些时日，薛墨始终亲切有礼，并没有什么不一样，便摇了摇头，想来应该不是，或许是另有原因。杜富贵挠挠头上不多的头发，想了一会，是了，大约是忠义侯府规矩大吧，毕竟是跟着叔父长大的，难免谨慎些。杜若恒好奇，薛大人为何会在叔父府上长大？他前世虽然是穆家大夫人，但是困于内府，又因为长公主与穆安胜的事，与外边终究来往不多，许多人事并不十分清楚。他父亲也便是已故的忠义侯爷，原本深得先皇看重，任沾市府主事，为各位皇子讲读，只是天妒英才，突发疾病而去。夫人也因为夫妻情深，受不住这样的打击，同一日撒手而去。杜富贵虽然官不大，但也是久在京中，也是知道一二的。可怜薛大人那时不过8岁，只能跟在叔父身边长大。杜富贵叹气，好在他叔父也是仁义之人，待他胜过亲生子，更是早就说了，待他成年便将爵位还给他。杜若恒想不到，看着时而冷酷时而不羁的薛墨，居然有这样一段身世，也的确是令人叹息怜悯。第68章，求赐婚。从镇抚司出来，穆安胜已经是一身狼狈，虽然锦衣卫没有对他动刑，但还是扣了他整整1日，关在巡房里，不搭理也不饶了。可怜他自诩清高出尘，身份贵重，却是如同那些囚犯一般，缩手缩脚蹲在地上，连出宫都是一忍再忍，屈辱至极。被五皇子的人带出来时候，他终于腿下一个踉跄，
瘫坐在地上。穆大爷，你还好吧？五皇子府的人关切地上前问。无妨，只是在那巡房里蹲得久了，脚麻了。穆安胜咬牙回答。您是安陆侯府的大爷，锦衣卫已经算是留了脸面了，旁人进去早就下了狱，那里面才真是吓人呢。来人啧啧感叹，摇头不已。只是这锦衣卫也太过欺负人了，明明是小事一桩，怎么会还如此当真？只怕您是开罪了谁了吧？穆安胜一头雾水，恍然想起了先前在度假薛墨那冰冷的眼神。难道是他？虽说自己与他从来不对付，但也没有更多来往和过节，他又是因为什么？难不成是为了五皇子？还没等他说话，那人接着道：只是恕小的多嘴一句，如今五皇子替您出面，终究是没什么事，可你也还得替自己多打算，更要替五皇子多尽心才好。穆安胜脸色一白，他是聪明人，自然听明白了其中的意思。若是他对五皇子来说没有什么用处，那下一回怕就没有这么好运了。可他眼下还能做什么？没能进詹氏府，不能在御前一展抱负和才华，他几乎就是个废棋了。唯一能做的就是娶了黎阳长公主，帮着五皇子拉拢宗室。今日黎阳长公主已经进宫了，想必很快就有消息了。来人也不遮掩，笑嘻嘻说了一句。宫中，黎阳长公主正红着一张脸坐在下位，她人品出众，才华过人，我瞧着很合心意，求万岁恩准赐婚。上位坐着的睿宗和郭皇后一时都是愣住了，万万想不到这位已经年过40的皇姐进宫，居然是求赐婚。前朝以来，寡居的公主再嫁也不是没有的事，可是那都是年纪上轻的，嫁的也都是年岁相当的。可眼前这位已经是当祖母的年纪了，却要嫁给才不过弱冠年纪的穆安胜。震惊之余，郭皇后不由得疑惑：可是穆家长子不是已经娶亲了吗？娶的是五品侍郎杜家之女啊！黎阳长公主连忙道：那门亲事已经不作数了，穆家与杜家已经退还了婚书，各自婚嫁不再有瓜葛。郭皇后挑眉，嘴角露出一丝笑容：这倒是不曾听说，只是先前淑妃还说他们两人般配，我只当已经成了好事了。黎阳长公主心里暗恨，她就知道郭皇后不好说话，必然要出言刁难，所以开始打算进宫求淑妃帮着在睿宗跟前说话。可不想淑妃被禁足到现在还没能出来，只能硬着头皮来见郭皇后。睿宗倒是不在意黎阳是否要再婚，只是听说是穆家长子，皱了眉。穆家如今有些不成样子，穆志峰的糊涂不用说，宋氏的事不也是闹得沸沸扬扬？这样的人家如何能够娶公主做驸马？黎阳长公主心说不好，这怕是要坏事，正要说话，却听一旁的郭皇后笑着道：宋氏的事虽说知道的不少，但终究是穆家的家事，穆家长子臣妾倒是见过，的确是模样出众，也很得小五看重，想必不差。长公主这些年来独守清苦，的确是岁月寂寥，若能成就这桩婚事，也能有个陪伴安慰，万岁也不用为她担心了。想不到郭皇后居然会帮她说话，黎阳长公主惊讶不已，看向郭皇后，却见依旧是一脸云淡风轻，并没有别的神色。自从驸马病故，这些年我心里终究是，当初皇兄初登大宝时就许诺，一定会为我再另择良婿，如今怎么忍心看我孤身到老？更是做事挤出几滴眼泪来。睿宗也便不耐烦多管，摆摆手，罢了，既然皇姐相中了，就让皇后替你打点安排吧。待睿宗走后，郭皇后淡淡笑着望向黎阳长公主：皇姐放心，我这就吩咐礼部准备，必然办得妥当。黎阳长公主心里对郭皇后始终有些芥蒂，却也没有别的法子，只能道了谢出去了。看着她出了殿去，郭皇后身边的女官担心的上前来道：娘娘，长公主与宗室里几位老王妃很是亲厚，若真与穆家结亲，只怕五皇子那边与宗室也要走得更是亲近了。郭皇后眉眼也不抬，修剪着面前的腊梅：淑妃还只是禁足，他们难免有别的心思，无妨，让他们去。女官却是依旧不安，可淑妃娘娘禁足的日子已经没几日了，那就送她一份大礼。郭皇后的笑平静而深意。给穆家送消息的是长公主府使来的管事李妈妈，她见了穆志峰与宋夫人，客客气气道喜，只等府上将先前的事处置妥当，宫中便有恩诏赐婚。穆志峰欢喜地一叠声吩咐丫头：去让人准备酬神，再打发人回族里报喜去。他这一次一定要让穆家族里都看看，长房还没垮呢，长房已经是皇亲国戚了，日后看谁还敢来闹。先去给院里住着的那几个老东西报个信，看他们还拿什么脸来闹。看着穆志峰那洋洋得意的模样，宋夫人只觉得恶心，撇嘴凉凉说着：快去吧，让人家都跟着沾沾侯爷的喜气，免得不知道的怕是以为侯府里出了状元高中了。听着他阴阳怪气的语调，穆志峰难得的没有跟他争吵，只是嘟囔了一句：看在子轩的份上，我不与你一般见识。李妈妈老于世故，对这些小打小闹没有放在眼里，依旧笑盈盈的像个局外人。长公主吩咐奴婢就先留在府上，一来是帮着侯爷和夫人把先前那些事安排妥当了，再来就是帮着大爷管管院子里的事，毕竟上了长公主还有许多规矩，不能叫人瞧了笑话去。听到这里，穆志峰与宋夫人都是一愣，这是什么意思？
难不成还未成婚，黎阳长公主就要插手穆家的事了？第69章下马威。云锦绣还不知道赐婚的事，正吩咐人给她端了饭菜上来，让彩娟伺候着用饭。自从她自己管着幕府的事，就从先前的1天2顿例菜改成1天4顿小灶，吃的用的都是上好的。眼前这顿就是处理给她先做的板栗烧鸽子、木樨银鱼炸，1碗白嫩嫩鲜菱角，还有1碗红烧肘子，都是香气扑鼻，看得人食指大动。可饶是这样，她还是不满意。也是灶上做了这么些年了，还是上不得台面。这鸽子又老又糟牙，如何下得了口？云锦绣拉长着脸吃了1块烧鸽子，就放下筷子。处理送饭的婆子垂着头，不敢说话，只能听着她训斥。还有今儿送来的燕窝，都是碎的，连模样都没了，就是想敷衍我。彩娟看她摆摆手，忙上前端起那碟子烧鸽子，这就让他们再做了送来。灶上的都扣半月例钱，再不谨慎，上心就打发出去。云锦绣冷眉冷眼，瞧也不瞧那婆子，便让她出去了。提着食盒回去的婆子气得手脚发颤，满嘴抱怨，还真拿自己当正经奶奶了。不过是个没名分的通房，还是自己上赶着做的，半点脸面都不要的。咱们大爷是猪油蒙了心，被他迷住了，居然把府里钟馗给他长着，传出去怕不是叫人笑话死。同去的婆子也是附和不已，你瞧瞧他，自打管了家，什么不往自己房里搬，那2位姨娘的吃用都被他克扣了大半去。我瞧着先前那位大奶奶是个能干的，虽然管家时间不长，但是事事都安排得妥当，也不会胡乱克扣，私下动手脚。可惜了，不肯留在穆家。你这不是说笑话吗？那位大奶奶娘家有的是银子，好端端的留在这里做什么？你瞧瞧这府里哪成个样子？也是，让这样的人当家，可不是不成样子。婆子叹气，她说这烧鸽子不好，我瞧着分明就是挑毛病，从前就是处理菜不好，夫人姑娘们也顶多便是打发赏了给丫头们，她倒好，还要克扣月钱，这算什么？你没听她跟前伺候的说，她顿顿自己要把那些都吃完，连那油里呼啦的大肘子都是自己吃光，半点不赏给他们的。嚯！婆子吓一跳，1碗肘子她自己吃完了，那玩意他们都嫌油腻，云锦绣居然一人要吃光了，可见是从前没见过什么油荤的。他们这边议论着，那边刘妈妈已经引着长公主府的李妈妈往沧浪阁来了，一路上还不忘讨好的陪着说话。府里几处院子都是大爷亲自布置的，改日陪妈妈好好走一走看一看。李妈妈回答客气且疏离，奉命来府里办差事，还是先办事要紧。刘妈妈心里更是七上八下，猜不明白长公主的用意，难不成日后这府里改由长公主当家？那她这个夫人跟前的管事妈妈又该怎么办才好？说着话，到了沧浪阁门前，刘妈妈忙抖擞精神，上前高声吩咐：“去，请了2位姨娘，带着丫头们都出来。”李妈妈却并不作罢，笑着道：“听说还有位很得大爷看中的同房。”是，这就让她也出来。刘妈妈哪里敢怠慢，又连忙补上一句：“让云姑娘也出来，在院子里伺候的都出来。”云锦绣还在有滋有味的吃着肘子肉，就被丫头急急忙忙的招呼出去了，一头雾水，这是怎么了？塌了天了吗？一出去就看见刘妈妈陪着另一位打扮颇为讲究的妈妈，正冷冰冰盯着她，见她过来，更是抬了抬下巴，问刘妈妈：“就是她？”刘妈妈一脸谄媚，连连点头：“就是她，奉天府云家的姑娘，先头是寄住在府里，后来……”李妈妈嗤笑一声：“还是个正经人家的姑娘，怎么就成了大爷的同房了？”嗨，大爷也是念着从前2家都是世交，实在不忍心，才收在房里了。刘妈妈有些尴尬，只能含含糊糊说着。云锦绣这会子脸红得像熟透了的柿饼一般，这是被人生生打脸，眼前这分明就是个仆妇的打扮，怎么敢这样羞辱自己？刘妈妈，你这是在做什么？居然敢带着人上门胡闹！她话音未落，那边李妈妈已经打断她的话，接着与刘妈妈说着：“这2位是姨娘，春姨娘先头那位给做主抬的，秋姨娘是夫人赏的。”刘妈妈这会子已经品出味来了，不敢再多说，言简意赅地介绍了几句。春姨娘与秋姨娘从前都是主子身边的大丫头，会看眼色，瞧出来情形有些不对，都不敢拿大，起身屈了屈膝，忐忑地立在一边。李妈妈倒是很恭敬：“2位姨娘安好，奴婢是黎阳长公主府上的，奉长公主之命来帮着大爷打点府里的事。”刘妈妈见那2位还是一头雾水，只得张嘴道：“宫中定下了，让大爷上了黎阳长公主，过些时日就要赐婚了。”这一瞬间，云锦绣和春秋2位姨娘目在当场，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穆安胜居然要娶那位黎阳长公主，那位的年纪可是比宋夫人还大。上一回来穆府时，他与穆安胜坐在一起，瞧着活像一对母子。想到这里，3人不由得齐齐打了个寒战，实在是画面太过美好，让人不敢回想。李妈妈像是看出了3人的惊疑，冷笑着开口：“能被宫中和长公主看中，是安陆侯府的福气，也是你们的福气。只是这府里的规矩得改一改，
不能像从前那般胡来，毕竟日后不能再闹出什么笑话，辱没了长公主的名声。他毫不客气走到上位坐下，抬眼望向云锦绣，听说如今府上的掌事之权都在你那里。云锦绣此时心里乱得像一团麻，怎么也理不出个头绪来。听他问，也只敢战战兢兢回答：“是，大爷吩咐我代为。”李妈妈压根就不给他说完话的机会，冷冷道：“好，那今日你把账簿子对一对，准备13000两银子给杜家送过去。”第70章，凑银子。13000两。云锦绣仿佛被雷活劈了，张嘴半天发不出声来，许久才颤颤巍巍挤出一句：“妈妈，如今府上已经是捉襟见肘，连100两银子都难凑出来，哪里来的1万两？”李妈妈笑了：“那就得看你的本事了。横竖先前不是你当的家吗？那这银子就该你想法子。若是杜家的事不能了结了，赐婚的诏狱便也要耽搁了。”李妈妈摆摆手：“你们自己掂量着。”听说那1万多两银子得着落在自己身上，云锦绣愣了一会，两眼一翻，昏倒在了彩娟怀里。刘妈妈都被她吓了一跳，忙就要让人把她抬下去，一边讪讪与李妈妈说：“您瞧，这可怎么好？不如我让人把账簿子和钥匙都送过来。”李妈妈瞥了她一眼：“那不成，长公主吩咐我来帮着打点，无论如何也不能喧宾夺主，抢了府上的掌事大权，还请你们早些决断，也好不耽误大事。”她朝着一旁带来的丫头婆子瞪眼：“还看什么？还不给我把她弄起来！”婆子们哪里敢怠慢，忙上前去，一把推开彩娟，上手掐住云锦绣的人中：“赶紧起来，别想着蒙混过去！”长公主府的婆子手劲真是不小，一上来就是下了狠手。春姨娘几人在一旁看着云锦绣那张白嫩的脸上被掐得通红，指甲都要抠进肉里去了，看得他们都是心惊肉跳，手脚发软，这该有多疼呢？云锦绣自然是再也混不下去了，忍着痛悠悠醒过来，眼里一包泪：“这是怎么了？”李妈妈压根不给她推脱的机会，声音冰冷：“带她去侯爷和夫人那里，就说今日凑不到银子，长公主怪罪下来，谁都担待不起。”云锦绣被婆子半拖半拽拉了出去，连半点反抗之力都没有。正院里，穆志峰与宋夫人都是愁眉苦脸，听着云锦绣怯怯地说着，府里公账上还余下不到60两银子，还是先前令了西市一处香料铺子留下的，几处铺面上剩下200余两，庄子上还没到收成的时候，所以就没有什么进项。他越说声音越小，也察觉到了穆志峰夫妻二人那杀人的眼神。西市一个铺子，就剩下不到60两。穆志峰一口气上不来，捂着胸口喘了好久，心疼得直掉血。你这个贱妇，一定是你私吞了银子！他气得就要叫人把哭得瘫坐在地上的云锦绣拖出去，却被宋夫人拦住了。处置他是小事，眼下还得照着长公主的吩咐把银子凑足了给了杜家，否则赐婚的事怕是要出差错了。宋夫人虽然也是恨得直咬牙，但终究是冷静些。1万多两银子上哪弄去？穆志峰无奈，心里却是懊悔着，要是当初没有把从后院找出来的银子送去醉仙楼，如今哪里还会毫无办法。宋夫人这会子却是没有回忆往事，她坐在那里思来想去，好半天终于下定决心，咬牙道：“我庄匣子里还有几套头面，都是赤金红蓝宝的，还有些压箱的铺面契书，若是拿去折了价，应该还能有个几千两。”穆志峰险些跳起来：“你居然还有私藏？先前怎么不？”宋夫人从牙缝里蹦出一句话来：“你没有私藏？你不也藏了银票和契书在暗格里吗？”穆志峰语塞，脸色古怪，半晌说了一句：“你居然知道？”夫妻二人毕竟多年，谁还不知道谁的心思？若是真的耽误了赐婚，你觉着那几个穆家老东西还能让你留在这里当侯爷？宋夫人半点遮掩都没有了，径直撕开了眼下的遮羞布。穆志峰犹豫再三，终究也只能哭丧着脸：“罢了，如今也只有搏一搏了。”坤宁宫里，郭皇后肃静着头脸，指着一身家常杏黄被子马面裙，歪在小榻上，支着头看着棋案上的棋局，蹙着眉好半天都没有落子。坐在他对面的杜若恒也是脸色凝重，捏着一枚白子，久久没有动弹。娘娘，这一局，身后的女官终于忍不住开口，眼瞧着一局棋下了快1个多时辰了，棋盘上才不过几颗白子和黑子，她实在是忍不住了。郭皇后顺势一推：“罢了罢了，这局不作数，回头咱们再下吧。”杜若恒也赶紧放下棋子，松了口气，笑道：“我棋术实在拙劣，叫娘娘见笑了。”郭皇后摆手接过女官捧上来的茶盏：“不说你，我瞧着这个也是头疼。从前在闺中时，我只爱骑马射箭，这些琴棋书画实在是难为了。”他吃了一口茶，摇了摇头：“原本想着你约莫喜欢这个，才约着你进宫陪我下棋，倒不曾你与我一般无二。”杜若恒想想自己老爹那臭棋艺，不由得苦笑。黎阳长公主前几日进宫来，求了万岁给她赐婚了。郭皇后望向他，目光复杂难言，像是怜悯又像是叹息。穆家是答应了的。杜若恒微笑，已经听穆家人说了，他们递了话来，要送了银子和婚书过来。你不在意了？郭皇后好奇。
既然是男婚女嫁各不相干，自然是不在意。如此一来，他们也好痛快的把银子送回来了。郭皇后也笑了，还是你爽快，不会扭扭捏捏。穆家果然是没福气。他思量了一下，又道：只是穆家攀附上了长公主，日后穆大便是驸马。黎阳终究是万岁的皇姐，平素性情也跋扈，恐怕要让你受委屈了。杜若恒早就想到了，当初想到借黎阳长公主之手逼迫穆家时就已经想到了，但他不傻，自然不可能就这样看着穆安胜和穆家东山再起。方才听彭姑姑说，娘娘要设春宴，请了宗室勋贵和各家女眷入宫来。郭皇后也不瞒着她，抿嘴一笑：是了，过些时日就是八皇子周岁礼，该好好庆贺庆贺。如今宫中只有淑妃、林婕妤、安美人几个，实在是冷清了些。若是能多几个年轻鲜亮的，想来也能更热闹些。杜若恒心领神会，含笑点头：娘娘思虑极是。第71章，谁算计谁？一时间人人都知道了，八皇子的周岁宴是要大办的，宫中不但要设宴，更是请了燕京城里有品级的人家未出阁的姑娘去坤宁宫觐见。这意味着什么？许多宗室勋贵府里都开始揣测起来，有点摸不明白这里头的意思。还是几位宗室的老王妃忍不住了，入宫见了郭皇后，聊了小半日后出来，脸上明晃晃都是喜气。皇后娘娘最是体贴宽厚，这是要给宫里和宗室天天喜气呢。回转头便急急忙忙张罗着自己府上待嫁的几位郡主，又是添衣服又是打首饰。这下子其他府上才明白过来，慌忙跟着准备安排。有心的自然是要锦上添花，想尽办法折腾得更好；没那个心思的，赶紧想法子打听，想赶在春宴前定下婚事来，也好过被突然挑中了入宫去。杜若恒自然也在宴请之列。那日入宫的时候，郭皇后就已经告诉他了，他没有太过在意，反倒是把精力放在了别处。长兴侯府张家侯夫人潘氏正听着婆子盘点年关账簿，铺面管事和庄子上庄头都恭恭敬敬等在外边听候招呼。张家原本也是开国功勋之家，但几代不成器的子弟拖累，已经日渐破败了。只是到了当今万岁登基时，凭借着淑妃的恩宠，又显贵了起来，不但得了不少肥差职缺，连府里的田产铺面也越发多了，做了不少宫里的买卖，正是鲜花着锦烈火烹油的时候。夫人，宫里要的那一批沉水香帕氏，回话的是香料铺的大掌柜吴喜。他这会子缩着脖子苦着脸，知道自己这回怕是要重重挨罚了。你说什么？眼瞧着就是新年了，赶着要送进宫去，你说货不齐？潘夫人脸拉得老长，将手里的布子往桌案上一灌：那是宫里要的，你这是要害了侯府吗？吴喜差点哭出来：夫人，小的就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也没那个胆子，实在是这些时日不知怎么西洋商队来的越发少了，打听来的消息说是关外的雪下了月余，早就大雪封了路，商队也进不了京，铺子里的香料只剩下不足1箱，怎么也凑不足10箱啊。潘夫人又气又急，丰腴的脸都有些发绿了，到了这个节骨眼了，你跟我说你凑不过10箱香料，宫里可是等着的，难不成你要我进宫去请罪，说让万岁和娘娘们新年年节上别用香料了？吴喜跌坐在地上：夫人，这可怎么好，实在是没法子呀。潘夫人气得捂着胸口：你们这群没用的玩意，先前做贡缎，西洋织锦就比不得杜家铺子，砸了多少银子都没收着好货，如今连香料都要丢了去，日后侯府早晚被你们给拖累死。吴喜倒像是突然想起来了，一股脑爬起来：夫人，我想起来了，先前杜家铺子也收了不少沉水香，说是留着年节时候卖给勋贵府里，前几日还看见他们铺子里摆了货。潘夫人冷冷看了他一眼：杜家也是宫中钦点的皇商，你以为只有你想做这门生意？吴喜也知道，原本连这香料生意都是杜家的，后来是淑妃出面，硬生生从杜家手里抢过来的，如今让杜家再把香料让给他们，实在是不大现实。可再有几日就该送香料了，现下燕京城里也没有别处有沉水香了，这可怎么好？沉水香不比寻常香料，价值不菲，等闲人家也都用不起，甚少有别的香料铺子会有。潘夫人想了想，嘴角露出一丝精明的笑容：我素日就说你糊涂，办事总不会转弯，怎么就想不到换个法子找他买吗？他哪里知道是你要买的？吴喜愣了愣，很快明白过来，顿时连连磕头：夫人英明，夫人说的极是，小的这就去办。慢着！潘夫人叫住了他：这就不该你去办了，杜家做买卖这些年可比你精明多了，若是你们去了，只怕3言2语就被套出来了，便是不踩到咱们身上，也会觉着是旁的铺子把主意打到他们身上了，我让人替你去。如此一来，他们也只当是哪一家内府要用，自然不会拒绝。潘夫人的周全打算，让吴喜再次拜服，连声道英明，叩头谢了，才汗津津地退出去。午间，杜家香料铺子来了一位衣着颇为讲究的中年妇人，一身织锦夹棉的袄子长裙，外面还披着一件灰鼠斗篷，进来便是一脸挑剔地打量着铺子里的各色香料。掌柜的不敢怠慢，赶紧上前陪着笑脸：太太安好，是要瞧一瞧香料。妇人哼了一声，一脸鄙夷：都说你这铺子里香料多，
看来看去也没个像样的。掌柜的一听来了生意了，笑容更是堆得满满的。太太想要什么香料，铺子里都有，外边摆着的都是寻常货色，怪不得入不了夫人的眼。沉水香有吗？妇人盯着他。有的有的。掌柜的笑眯眯的请了他到雅间坐下，吩咐小二去库房取了一匣子香过来。太太请过目，这都是上好的，是前些时日西域洋商带过来的，比宫里用的也不差。那妇人看着那一匣子香料，眼中闪过一抹喜色，只是很快就收敛住了，也不算上好，罢了，将就用吧。掌柜的连忙矮矮答应着。太太要多少？10箱，你有吗？妇人伸手比了比。掌柜倒是吓了一跳，哎呦，这可真没有，怎么要这么多？太太这是要卖香料吗？妇人恼了，我能与你们一般吗？我那是要送去江南给亲朋做年礼。你这有多少？我都要了。他有点着急。掌柜的为难的说着，原本是有的，只是前些时日有人买走了2箱，一时竟然不够了。那位还说过些时候有大喜之事，这香料要派上大用。妇人好奇起来，旁人不知道，他可是明白的，这沉水香寻常人家是用不上的，就是宗室勋贵也是用的少，一次要用上2大箱，只有宫中下诏赏赐晋升，才会合府焚香跪拜谢恩。他不禁开口打听，是哪一府上？掌柜的笑了，太太果然是富贵人家，知道这里面的规矩，小的当时也不敢多打听，只是送那位出去的时候，听人称呼穆大爷，想来穆大爷。妇人顿时知道是谁了，更是惊愕，安陆侯府要有恩旨了？没听说啊。黎阳长公主虽然已经入宫求赐婚，但那惠子穆家与杜家的婚事还没掰扯清楚，自然是不能传出来叫人知道，以免坏了黎阳长公主的清誉。所以到这惠子知道的也只有宗室里的几位亲王府上。掌柜的识趣没有再多说，只是照着妇人的吩咐，把剩下的沉水香都装备妥当，送到他带来的车上，又笑眯眯的多谢太太赏脸，成了这一笔大买卖。小的教他们另外准备了2匣子蜜合香，虽然比不得那个金贵，但也是夫人太太和姑娘们爱用的，全当心意。妇人想不到这掌柜如此通世故，也笑了起来。好，那我就叫人收下了。待妇人上了马车走得远了，掌柜的才转身回了铺子，吩咐小二叫人带信回府，与姑娘说张家已经把东西都带走了。第72章痴情与势力。杜若恒得了信，笑了笑，让来送消息的人退下，与陈掌柜说他做得不错。杜鹃在一旁做些面子，好奇地问姑娘，为何还要给张家送那2匣子蜜合香呢？他们原本就是算计了咱们的香料买卖，偏偏还要便宜了他们。杜若恒没有多说，只是笑着问他怎么又做了些面子，昨儿不是瞧你做完1双了？杜家有自己的衣料行，杜富贵和杜若恒的衣袍都是衣料行的绣娘精心做的，贴身的鞋袜小衣都是杜鹃和海棠做的。海棠正在理线，听他问抿嘴笑了，再过几日就是宫中春宴，自然是要好好打扮一番，鞋袜都要是新的。杜若恒无奈摇头，那是娘娘为了给宫里挑人特意安排的，我去争那个风头做什么？那也不能叫他们小瞧了。杜鹃难得的认真起来，穆家2位姑娘必然也要去的，不能再叫他们欺负了。就是得叫他们瞧瞧，咱们姑娘离了穆家好着呢。海棠也跟着附和，你们呀。杜若恒又好气又好笑，伸手点了点他们。2匣子蜜合香送到了长兴侯府潘夫人跟前，兰妈妈低声回着话，只得了7箱，说是铺子里只剩这些了，先前有人买走了2大箱，也凑不出许多了。潘夫人嗯了一声，让吴喜叫人搬了去，点验清楚了，尽快送进宫去。又看了看那2匣子蜜合香，露出些许笑容。玉兰最喜欢蜜合香，给她送过去吧。夫人事事惦记着二姑娘，兰妈妈笑着应了，只是还有件事要禀告夫人。那铺子的掌柜说，订走2大箱沉水香的客人是穆家大爷，说是府里有急用。穆大，潘夫人脸色微变，思量着穆家有恩旨，为何从未听说过？奴婢可是听说了，穆家前几日让人给杜家送了1万多两银子，连同婚书都给还回去了，这是要彻底不认先前那桩婚事了。兰妈妈说道：“1万多两，穆家哪来这些银子？”潘夫人惊讶不已，不是说都已经变卖好些铺面了？不是他们刻意打听，而是穆家的荒唐事实在是不少，燕京城里流传甚广。兰妈妈眼珠咕噜咕噜直转，奴婢倒觉着，说不得是穆家大爷真得了恩典了。当初五皇子不是还推了他进詹事府，这一回必然是稳了，不然穆家如何肯拿出1万多两银子来与杜家了断了婚事？也是怕杜家这门婚事拖累了穆大爷吧。潘夫人思来想去，也想不到别的缘故，点点头。这么说起来，穆家竟然又起来了。她叹了口气，说起来，咱们这消息也太过闭塞了。先前淑妃娘娘那边还能送些话出来，如今娘娘被禁足，咱们竟然连入宫一趟也难。宫中准备春宴，要请了姑娘们过去，奴婢瞧着这怕是不简单呢。自然不简单。潘夫人脸色转冷，娘娘被禁足，坤宁宫就不安生了，想方设法
要往宫里添人。哎呦，这可不能不防。淑妃虽然得宠多年，宫中无人能与其争上一二，可不能保证新人入宫会不会就另有一番局面。毕竟年轻貌美是得宠的无上利器。潘夫人咬牙想了想，你瞧瞧咱们如今有没有合适的人，等到春宴那一日也能带进宫去。兰妈妈想来想去，可是府里适龄的姑娘也只有二姑娘一人了，族里倒是有几个，只是模样终究是差了许多。潘夫人自然不舍得自家女儿去，只能皱了眉另想法子。丫头捧着蜜合香，急急忙忙进了厢房。姑娘，姑娘不好了！张家二姑娘玉兰正翻着画本子，没好气的抬头，胡说什么不好了？晦气！丫头吓得忙住了嘴，小心翼翼捧着匣子上前。姑娘，这是夫人让送过来的蜜合香。张玉兰瞟了一眼，收起来吧。又问，你方才说什么不好了？慌慌张张的没个样子。是正院伺候的信儿，方才的香就是他送过来的。丫头低声道，他说先前兰妈妈在夫人跟前提起了春宴的事，说是给宫里挑人呢。兰妈妈说府里上下连同族里就没有比姑娘更合适的了。张玉兰一时脸色煞白，柳眉倒竖，将画本子掷到地上。死钱婆子居然敢编排了话来害我，居然想要鼓动母亲送了她入宫。当今万岁都已经是什么年纪了，那岁数足够做她祖父了，她居然想要自己入宫去伺候。宫里已经有姑母了，如何还能再让我去？谢儿说不明白，只说兰妈妈提的，说是淑妃娘娘被禁足了。张玉兰气得胸脯起伏不定，平日里我待她也算尊敬，居然敢动这种心思。走，跟我去母亲跟前，今日必然不能饶了她。丫头连忙拦住她，姑娘消消气，这是夫人与兰妈妈私下说的，希儿因为得了姑娘的赏赐，才斗胆把话带过来，若是闹开来，只怕夫人第一个不饶了她。兰妈妈素来得夫人看重，只怕闹起来也难有什么结果，反倒叫她记了心。张玉兰听她说的也有道理，只能强压着怒火坐下了。她居然敢把主意打到我身上，定然要好好收拾了她。丫头又瞧了瞧左右，凑到她耳边，希儿还说夫人提到了穆家大爷。张玉兰顿时眼前大亮，说了什么？脸上不由得泛起淡淡红晕，声音都急切了几分，全然没有方才气羞羞的模样了。说穆家与杜家已经退了亲事，那桩婚事都作罢了，还给了杜家1万多两银子。丫头把听到的话说得一字不漏，还说穆家大爷这是要得恩典了。张玉兰听得睁大了眼，心跳都快了一拍。穆家与杜家的婚事给退掉了，那穆大爷岂不是又是未曾婚娶，还要得恩典了？他那原本已经死了心思又活泛了起来，一股子欣喜翻涌上心头，扑扑直跳。至于给杜家的1万多两银子，在他看来那是穆安胜的体贴负责，不忍心杜家如意算盘落空，毕竟杜氏怎么能配得上他呢？第73章迟来的夫妻情深。薛墨跪在暖殿里，听着殿上的睿宗咬牙数着他的过错，自己的差事当到哪里去了？让你去水师衙门，你就拖病夺懒，连点卯都不肯去；让你到武大营，去了2日那边就求到兵部，说是你带着人关了营帐里下赌，自个儿的银子输光了，还要找上封建，实在没法子，趁了你心意，让你去了锦衣卫，总算正经当了几日差事。我还以为你长进了，没想到你倒好，带着太子斗鸡赌狗，成什么样子？薛墨虽然低着头，却是一脸不服气。不用装出一副老实模样来哄朕，你自己说，你这像个什么样子？睿宗看着他那副模样，更是来气。亏得你叔父整日在朕跟前说你稳重妥当，就是这么个稳重。太子是什么？是一国储君，是国本。你看看现在那副荒唐的样子，让朕怎么能放心把江山社稷交给他？睿宗一脸恨铁不成钢，愤愤坐在位上。万岁怎么还与燕翎动气了？郭皇后笑着过来，您从前不就说了，他那性子就是孙猴子入山，等闲难拘束住，还说这样子才是去伪存真，不似那些迂腐无趣。睿宗没想到郭皇后会过来，一时脸色微微变了变。皇后怎么来了？郭皇后从身后乳娘手里接过八皇子，笑眯眯过来屈了屈膝。臣妾瞧着这几日天气正好，想着带着小八去御花园里散了散，宫里的老人都说小皇子多见见日头才好。看着穿着厚厚云锦小袄，挂着麒麟长生所虎头虎脑的八皇子，睿宗脸色不觉放缓了许多。如何要你亲自带着淑妃呢？郭皇后将八皇子抱到睿宗跟前，笑道：淑妃还有几日才解除禁足，臣妾怕万岁惦记小皇子，所以带着过来给万岁请安。他转头向跪在一旁的薛墨瞧了一眼，这是又惹了什么祸事了？他带了太子出宫去斗狗，胡闹了大半日，还是东宫属司寻不到太子，才禀报到朕这里来。提起了太子，睿宗脸色便不好看了，望着郭皇后的眼神也有了戒备和打量。只是郭皇后全不在意，微微笑了笑，逗弄着牙牙学语的八皇子，这倒也怪不得燕翎，太子胡闹惯了，荒唐也不在这1、2日了，不似小八这般聪明可爱，一看就招人喜欢。睿宗不料郭皇后竟然不替太子解释说情，反倒一副不理会的模样，一时惊讶不已。臣妾此来还有一事要请万岁降旨。
过几日是小八的周岁宴，臣妾一早就已经让人操办起来，设了春宴，请了诸多命妇女眷，但前朝还得万岁主持。他含笑替八皇子擦去嘴角的口水泡泡。小八可是咱们的祥瑞，不能怠慢了。睿宗听他说这个，眉间更是舒展开来，嗔怪地说着：他才多大，那都是戏言，怎么能当真？却又吩咐殿内伺候的，让司礼监准备设宴。郭皇后见睿宗答应了，更是笑容满面。那臣妾就替小八多谢万岁恩典了。他说着，瞧了一眼一旁老老实实跪着的薛墨，还跪在这里作甚？还不出去当差去，让万岁瞧着生气。薛墨自然明白意思，连忙起身告退。睿宗此时心情好了不少，也懒得理会他，摆摆手，去吧，你回去与你叔父也说一说，别让他整日替你担心。薛墨低声应了，退了出去。春宴那日，还请万岁到内廷走一走。郭皇后含蓄地说着，温声细语：宫中终究是久未入新人了，如今国泰民安，四海承平，是该天天喜气了，说不得咱们小八还能多几个皇帝。他摸着小八肉嘟嘟的小手，笑得温柔。睿宗看着他，眼神柔和下来。你想的周到，就依你的安排吧。他想不到一向极度小心的郭皇后居然会有如此宽厚温柔的时候，二人的气氛也全然不似从前那般剑拔弩张。多年夫妻坐在一起，中间多了一个咿咿呀呀说着话的八皇子，竟然难得的让他觉得心情也平和了下来。内宫的事都是你打点的，挑人的事也交给你吧。他看向皇后，笑容也多了一分。这么多年的夫妻，朕自然是信你的。郭皇后抿嘴一笑，多谢万岁。他怎么敢？淑妃哐当又砸了一个茶碗，咬牙切齿：你们怎么能让他把小八带走？那是本宫的孩子，本宫才是亲母，他就是要害小八。宫女们吓得瑟瑟发抖，跪了一地，不敢出声辩解。还是一旁的女官低声劝解：娘娘，皇后娘娘下了口谕，让人把八殿下带过去，还不许告诉您，他们也不敢违抗。淑妃目赤欲裂，她一个废人躲在坤宁宫这么些年，如今是见着自己儿子不中用疯魔了，居然想来抢我的孩子，还到万岁跟前去邀功。小八是我10月怀胎生下来的，也是他能够抢走的。他一个字一个字往外挤，恨得牙根痒痒，看来不能再纵着他们了。女官不安地看了看左右，低声道：坤宁宫那边传了话来，说是要留着八皇子在那边待几日。话音未落，淑妃噌地起身来，大步向殿外走去。我今日倒要看看，谁敢拦着我接小八回来。不过2个时辰，淑妃违抗皇后禁足诏谕，带人闯了坤宁宫，抢夺八皇子的消息就传了出来。宗室和勋贵各府里一时议论不休。五皇子府里听着下人的禀报，五皇子脸色十分难看，他就半点顾忌都没有了。为了八弟，连坤宁宫都敢闯。下人不敢出声，一旁的幕僚斗胆进言：淑妃娘娘也是爱子心切，才会如此莽撞。的确是莽撞，无论淑妃如何受宠，郭皇后终究是中宫，当日禁足的诏谕也是当着众臣命妇的面下的，她如此冲去坤宁宫，传出去只怕都要觉着淑妃恃宠而骄，不贤不淑，只怕日后会连累到五皇子。五皇子确实从这话里听出了别的意思来，他红着眼冷冷说着：是呀，爱子心切，他眼里也只有那一个儿子了。第74章，我来当东风。薛墨这一回来蹭了一壶茶，陪着杜富贵下了2局棋，脸部红心不跳的夸赞了一番杜富贵的棋艺，才道出来意：娘娘有话要我转告杜姑娘。杜富贵听了他的夸赞，正喜不自胜，弹性正浓，想不到他居然是来见恒娘的，只得吩咐人去请了女儿过来，自己咂咂嘴，惆怅的回书房去。回去的路上，他想着自己好不容易结交了不嫌弃棋艺差陪着对弈又脾气相投的薛墨，可他最后不肯认兄弟，还自称是侄，差了辈分，自然就不好放开来喝酒畅聊了，实在是心里不痛快。金旺，你说我是不是老了？他突然问身后的亲随，把金旺吓了一跳。老爷，您这是说什么呢？老爷还跟从前一样，没有什么变化啊。杜富贵摆手，不是要你溜须拍马，是我觉着自己这是老了，所以被薛墨嫌弃了。花厅里，薛墨望着坐在对面的杜若恒，由于来得勤了，杜富贵也没把他当外人，所以见杜若恒时候，终于不用隔着屏风说话了。他不由得心中窃喜，虽然依旧不敢放肆，却忍不住瞧了一眼，又瞧一眼。杜姑娘，过2日就是春宴，宫中要挑人，娘娘让我来问一问，你觉着哪一府上的更合适？杜若恒纳闷不已，那1日郭皇后已经召了自己入宫觐见，该问的应当都问完了，怎么又突然让薛墨过来问，实在是有些奇怪。只是他也不好多说，想了想才道：娘娘必然已经想好了，我与这些府里并不熟络，实在不敢胡乱出主意。薛墨原本就是找了个由头过来看看他，听他这样说，便笑着点头：的确如此，姑娘说的是。这一回春宴，娘娘还想替太子殿下选妃，所以费了不少心思。我原本是想问问姑娘，觉着哪一位更合适。这话就更奇怪了，太子选妃如何会来问他？杜若恒听得更糊涂，试探着开口：是皇后娘娘要问的吗？
薛墨轻咳了一下，掩饰住了自己的不自在。娘娘还拿不定主意，毕竟殿下的处境。杜若恒只能思量着，太子殿下选妃之事非比寻常，务必要慎重。若是真要挑选，私以为与其比较宗室勋贵这些高门贵府，倒不如看看文臣清流之家，门楣不必太高，只要人品贵重。薛墨一愣，为何不挑高门贵府？他以为杜若恒会说选门第高贵的，日后也能给太子添一些助力。杜若恒一双秋水明眸望定他，露出一丝淡淡的笑。太子殿下现在要的不是外戚的助力，是一同应对局面的盟友，不是吗？这一句话让薛墨许久都没有开口，在望向他时，眼中是点点星光，满满的惊喜。姑娘所言极是。他不再多提这件事，反而问起穆家的事来。穆家也有意送了2位姑娘入宫赴宴，想必还是打着主意的。黎阳长公主与穆大的赐婚，想必也会在春宴上下诏。他说到这里，不由得有些担心，穆大未必会在为难杜家，但穆家那几位只怕上了公主后不肯轻易罢休。我在等消息，想来这2日应该会有动静了。杜若恒信得过他，倒也不隐瞒，将先前长兴侯府张家的事说与他听了。原本以为是些家长里短的事，他大约不会在意，没想到却是笑了起来。姑娘这安排虽然巧妙，但还差东风相助，不如由我帮一帮。从五皇子府出来的穆安胜脸色沉沉，一言不发地接过鞭子就要上马，随从忙上前回话：爷，长兴侯府张五爷让人送了帖子来，说是明日薛千户做东，得了一对报，在张家别院宴请了各家爷和女眷们一道赏玩。听说是薛墨做东，穆安胜便想张口回绝，只是想起先前五皇子所说长兴侯有意推举八皇子的事，他转了心意，让人回个话，就说我到时候会过去。回府的一路上，穆安胜心里想着的都是五皇子的事，照着眼下的清醒看来，淑妃和长兴侯府只怕更为看重八皇子。万岁与郭皇后似乎也是对八皇子格外偏爱，如此一来，五皇子身边原本那群出身张家的人反而不好再用了，自己反倒成了五皇子看重信任的。只要与黎阳长公主成了亲，有了自己牵线搭桥，得了宗室的支持，在五皇子面前还有谁能越过他去？如此一想，他突然觉得跟黎阳长公主这桩亲事或许也没有那么糟糕了，大不了等成了亲之后，在那几个美貌的妾室也就不那么难熬了。然而这点好心情在回了沧浪阁时就瞬间破灭，只因为院子已经是哭天抢地一团糟。春秋2位姨娘这会子正坐在回廊下的小屋子上，手里端着针线盘子做着活计，纵然是穿着袄子，还是被北风吹得手脸通红，瑟瑟发抖。饶是这样也不敢说一句，眼中噙着泪，不时往院子里的李妈妈身上望一眼，又小心地收回去，手上的活事怎么都不敢停的。院子当中，云锦绣却是一身单衣，面前放着一只大盆，里面满满是衣物，她正哆哆嗦嗦将洗着衣物。春寒料峭，她的手早就被冻得没了知觉，看见穆安胜回来，就如同看到了救星，哭着就要起身扑上去，却被身后的婆子一把拽住，按在盆前。想去哪儿？今儿不把这些衣物将洗好，活计不做完，别想夺走了。云锦绣哪里受过这样的委屈，哭着唤穆安胜：爷，你快来救救我，他们这些刁奴竟然如此欺负我，我是爷的人，他们怎么敢这样放肆啊？李妈妈听着他哭诉，不急不忙上前来给穆安胜屈膝行了个万福：爷回来了，奴婢奉长公主之命，好好管教院子里的姨娘和丫头们，教他们规矩。长公主说，从前这府里没个上下体统，如今可不同了，姨娘可不是什么主子，自然也该做活。至于那些上赶着想当姨娘的，就该知道当贱婢该做什么。第75章，一厢情愿的私会。2头高大的花豹闲庭信步一般在笼中来回走动，锋利的目光时不时落在笼子外面围观的人群身上，充满了危险的气息。只是外边赏玩的人们并不害怕，薛墨让人往笼子里丢了2块生肉，花豹顿时生猛起来，飞扑过去一口叼住，血淋淋的大口撕咬着，看得女眷们都尖叫起来，好几位姑娘更是吓得花容失色，连声吩咐丫头们取了屏风来挡住。韩国公府3爷李成武看着那一对花豹，不由地2眼发亮，这是个好东西，你说他从哪弄来这些稀罕物的？穆安胜原本就是因为长兴侯府带了话才肯来的，听他这么问，冷冷淡淡的，他的能耐大着呢，不然如何能够让万岁那样看中他这么个酒囊饭袋？李成武嘿嘿笑了一声，瞧了一眼薛墨，凑近穆安胜，无论怎么说，忠义侯府与别家不一样，薛三的父亲先前那位侯爷不用说，当初深得万岁信任，都娶了郭家女，如今这位叔父也深得万岁看重，听说之后要他给八皇子启蒙，所以如今长兴侯府都与他亲近了几分，这回才会借了庄子给他设宴。穆安胜冷笑一声，也不好多说，只能一口酒闷下去。想来自己人品才华都不比薛墨差上几分，为何际遇就是远远不如他？且不说忠义侯府的地位是穆家不敢比的，就是万岁对薛墨也是另眼相看，时时带在身边亲自教导，他却只能跟着五皇子才能面圣，还被驳了詹事府的差事，到最后居然只能选择娶了黎阳长公主那个老女人，才能够保住侯府。苍天何曾公道过？
他越想越觉得心中气愤难当，更加觉得席上薛墨那自在的笑容刺眼，只能一杯接着一杯饮，全然没有察觉女眷席上投来的一道炙热的目光。是张家二姑娘张玉兰。她原本被潘夫人拘着在府里学着打点钟馗，奈何听张五爷张康平说起今日的宴会，请了燕京城里有头有脸人家的子弟和女眷，就再也按捺不住了，缠着潘夫人准了让她跟着来。看着对面席上神色落寞的穆安胜，他手里的手绢都要捏碎了，咬着唇心疼不已。在他瞧来，穆安胜这样出众的人却为了杜氏如此难过，真是没了天理了。他看得久了，一颗心都扑通个不停，还是身后伺候的丫头忍不住低声道：“姑娘，夫人吩咐了，要早些回去才好。”张玉兰登时拉了脸，用你多嘴，显得你越发能耐了。丫头缩了脖子退回去，不敢再开口。好不容易见到了心上人，她怎么舍得就走？这一番眉眼官司自然瞒不住席上的薛墨，他眼风掠过，笑容更深，命丫头们殷勤倒酒。金华状元红可是真从前朝状元府邸里重金买的，专为宴请诸君开了坛。酒过3巡，席上的人也开始各自寻乐，不少凑到笼子前去看豹奴斗龙花豹，也有在庄子上四下观赏景色。穆安胜在席上多吃了2杯，此时有些头昏。薛墨笑着让张康平安排一处厢房给他先歇着，自己与长满敞开来说笑吃酒，也不再多过问。看着丫头将穆安胜搀扶着往后院走，张玉兰一时急了。她看了看席上喝得醉了的张康平，又想起先前听说的话，府里怕是真要送他进宫去待选，与其由着他们摆布，他不如自己做一回主。他把心一横，只带了贴身的丫头就往后院去。五弟还未走，我们且去后院散散，等他一道回府吧。刚过了垂花门，他步子便飞快起来，半点不敢耽搁，心里像是揣着一只兔子，扑腾扑腾，几乎要跃出来，害怕又欢喜，没有半点犹豫。到了客房门前，丫头瞧出不对了，急忙拦着他：“姑娘，这怕是不妥当，方才有几位也被安顿在这边，还是先回席上去吧。”到了这里，张玉兰哪里还肯回去，咬牙斥道：“哪里由得你做主，老老实实跟着，若是再多说一句，回去就发卖了你。”堵上丫头的嘴，她才深吸一口气，向着厢房那边过去。身后的丫头已经吓得眼泪汪汪，却也知道自己姑娘的脾气，不敢再拦，只能硬着头皮跟着过去了。厢房里的穆安胜醉得迷迷糊糊，半醒半醉之间，张嘴唤人：“沏茶来。”有脚步声过来，一双白嫩的手捧了茶盏到他跟前，女子含羞带怯的声音传来：“穆大爷，吃茶。”穆安胜哪里分辨得出来是谁，就着他的手吃了一口，却在抬头的时候被吓得呆住了。怎么会？张玉兰脸上泛起红晕，眼中含情望定他：“穆大爷，可还要再吃茶？我去给你沏。”穆安胜已经彻底懵了，哪里还有心思吃茶，往榻上缩了几下：“你是张二姑娘，你怎么会在这？”这位姑娘她见过几面，只知道是潘夫人手里的掌中珠，听说很是骄纵，连张康平都要让她几分。可她怎么会在自己的厢房里还端了茶来？伺候的丫头呢？这样若是叫人发现了，只怕自己浑身是嘴都要说不清楚了。她这下子彻底清醒了，一咕噜爬起身来，顾不得披上外袍，躲开张玉兰老远：“张二姑娘，这与理不合，你还是先出去吧。”张玉兰已经破釜沉舟，自然不会罢休。她咬着唇上前2步：“穆大爷，你与杜氏已经退了亲，我不计较你成过亲，愿意。”话还没说完，外边已经传来砸门的声音：“闹贼了，闹贼了，快出来！”还没等2人回过神来，厢房门被一脚踹开，一群人就在门前，一眼看见了衣衫不整的穆安胜和凑到他跟前的张玉兰。穆安胜，张玉兰被吓得一个哆嗦，竟然脚下一软，朝着他倒了过去，正好靠在他身上。这下子是真的说不清楚了。先前喊捉贼的长满愣了一下，好半天挤出一句话来：“明明看见贼人跑过来，怎么成了你们俩私会了？”第76章，愚蠢的女儿。这样大的事，哪里还瞒得住人？片刻的功夫，整个别院的宾客中就传遍了，都知道穆安胜与张玉兰在厢房私会，还有绘声绘色的形容，说是连衣服都脱了，2个人都抱在一起了。张康平本是醉得一塌糊涂，直到被丫头们着急的叫醒，听到了这个消息，当场傻在原地。他这二姐虽然平日里骄纵点，但也还算循规蹈矩，怎么突然就闹出这么大的事来？等到他抖着手脚起身赶过去，看见的就是已经哭成泪人的张玉兰，还有另一间房里百口莫辩的穆安胜。我与他是情投意合。张玉兰也慌了，她原本只想私下见了穆安胜，与他诉说一片芳心，让他回去请了媒人来府里提亲。毕竟穆家刚了结了一段亲事，张家可是再好不过的选择，他不相信穆家会拒绝。可谁也没想到，怎么会被人撞开了门，一群人共同围观了他们俩纠缠不清的样子。他只有一口咬定是情投意合才私下见面了，也比让人知道是他一厢情愿上赶着要见穆安胜要好。他红肿着眼：“五弟，你回去求父亲和母亲，就说我看中了穆大爷，横竖现在男未婚女未嫁，请他们帮我周全吧。”
他也不傻，知道自己这是闯了大祸，但只要能嫁进穆家，这些冒险还是值得的。张康平几乎气得吐血，到了这个节骨眼上，张玉兰想着的还是要嫁进穆家，嫁给穆安胜，万万不想这样闹得人尽皆知，恐怕张家以后的家风脸面都要被钉在耻辱架上了。他跌跌撞撞去见穆安胜，看见的是穆安胜的一脸无辜，口口声声与他说着：“我的确不知道二姑娘为何会到厢房里来。”说了不过2句话，就看见长满带着人撞了进来，一定是他们算计好的。长满比他更无辜，瞪着眼望着张康平，是昌平伯府邓家老三，说他的玉佩被人拿了，我们找了好一会，就看见一个打扮不像是庄子上的小厮，低着头朝着厢房跑过来，我们才喊着拿贼过来的，哪里知道到了这会子，张康平要是还看不出是被人设计了，他就是个棒槌。可是会是谁呢？谁要设计张家和张玉兰？他当然要从宴席的主家怀疑起，无端端想着请了这许多人来他的别庄，保不齐就是包藏祸心。薛墨懒洋洋歪在椅子上，对这种说法嗤之以鼻。二姑娘的心思和打算，我一个外人如何知道？更不用说穆家老大与我素来瞧不上眼，我怎么可能知道他要见二姑娘？这些儿女私情岂会轻易叫人知晓？平白无赖，我真是好没意思。若是因为用了你家庄子，就说是我算计的，也未免太过牵强了。张康平一时头昏脑胀，再也没办法，只能催着下人把庄子上的事禀告回府，请了母亲亲自来定夺。其余的宾客看够了热闹，自然是恨不能快些离开是非之地，纷纷起身告辞。薛墨临走之前，向张康平笑眯眯留下一句：“说来也是蹊跷，平日里穆大的酒量可是不错，甚少见他醉过，今日倒是巧了，真是醉酒误事呀。”张康平一时惊醒，陡然坐直了身子，脸色青白不定。出了张家别庄，薛墨翻身上马，径直吩咐亲随去杜府。常满正巧跟出来，笑得合不拢嘴，没想到来吃个席，还能看这么个热闹。从前穆大总说瞧不上咱们兄弟几个，这下可是看他栽了个大跟头，痛快。薛二哥，咱们去庆福楼坐一坐吧，难得有这样痛快的事，咱们吃酒去。薛墨抬了抬眉毛，这才哪到哪，才刚刚开始呢，回头有的是热闹瞧，不急于一时。他抖了抖缰绳，骑着马出去老远了。你们先去吃着，改日我做东请你们几个。看着他跑远了，常满疑惑的挠挠头，二哥这些时日都在忙什么？总也不见人，好容易今日见着了，又急着要走，又揣摩着，二哥说还有热闹，还有什么热闹？这不就是男女私会，至多就是让穆大娶了张二姑娘就是了，也不是什么大事，哪里还有什么别的？他素来性子憨直，不会瞻前顾后，更不懂这里面的弯弯绕绕，想多了只觉得费劲，想了一会也就丢在一边了。潘夫人乘着马车连夜赶来庄子上，马车上砸了杯盏，不知道有几只，连丫头都吓得不敢出声，一路飞驰而来。直到看到张玉兰那一脸倔强的时候，一肚子的怒火再也忍不住了。你要把这一家都给害死吗？自己不要脸面，难道张家都跟着你丢人现眼？从今后在燕京城，张家的名声算是败了干净了。张玉兰低着头，却是半点不肯认错。母亲怪我丢了张家脸面，可是你们何曾顾忌过我，一心打算送我入宫，如今也不过是因为我坏了你们的打算，才如此生气吧？入宫？潘夫人莫名其妙，谁要送你入宫？何曾有这个话头？张玉兰此刻哭出声来，母亲也不必再瞒着我，我都听说了。那日你与兰妈妈说了，府里没有合适的姑娘，只有我。潘夫人只觉得头晕目眩，扶着丫头的手坐下，好一会才缓过来。你既然这般糊涂，府里是绝不可能送你入宫，也不会送旁人入宫了。你忘了吗？你姑母如今是淑妃娘娘，姑母老了。张玉兰仍然不信，愚蠢！潘夫人抚着胸口，恨恨道：从前只当你是脾气被惯坏了，今日才知你蠢到如此地步。你姑母得万岁圣宠多年，膝下又有5皇子8皇子2位，咱们府里早就与她绑在一处了。如果这时候还送了别人去，不但会寒了你姑母的心，日后5皇子和8皇子也不会再与我们亲近。这样的蠢事，只有你会相信。张玉兰愣了好一会，终于明白过来，顿时花容失色。我以为，如今你打算怎么办？潘夫人对她再没有了先前的宠爱怜惜，只有恼恨。如今穆大若是愿意娶你，你还有个去处；若是他不肯，你父亲已经让人准备好了，会让静心安那边替你收拾妥当的。扑通！张玉兰身子一软，瘫坐在地上，许久也说不出话来。第77章，宁死不接受。要我娶她？穆安胜差点跳起来，顾不得礼数，瞪着眼前一脸冰冷的潘夫人，绝无可能。他马上就要上黎阳长公主，就算黎阳长公主年纪大了，这门婚事他诸多不满意，可这是救穆家帮5皇子的唯一办法，他没有别的选择。如果这时候他答应娶张二姑娘，只怕黎阳长公主和5皇子都不会饶了他，他绝不会答应的。潘夫人忍住怒火，放低姿态：穆大爷，我也知此事荒唐，然而先前你与玉兰在房里的事已经被许多人瞧见了，想来不消1日，这燕京城都要传遍了。这日后
穆家和张家还要不要出去见人？我听说你与杜氏的婚事已经作罢了，那正好不过，玉兰这孩子也是我们张家的嫡出姑娘，嫁给你不算委屈你们吧？穆安胜摇头，多谢夫人赏识，只是此事万万不可。潘夫人想不到自己还会被破落户穆家人给拒绝了，愤愤一拍桌案：穆大，你不要不识抬举，你们穆家早已经是虚有其表，已经到了倒卖铺子田庄度日的地步，要不是还有个爵位，如今只怕连宴请的帖子都不会有。若不是玉兰犯了糊涂，我万万是不会答应这门婚事的。莫不是你还打算靠着婚事盘算钱财？潘夫人想起了先前听说的穆家赔了1万多银子给杜家，就是为了赔杜氏的陪嫁。穆安胜就像是被人扇了一巴掌一般，脸上热辣辣的，咬牙怒道：我无意于府上结亲，多谢张二姑娘抬爱，实在无福消受。说罢起身就要告辞，被潘夫人怒喝：穆大，你可知道你在说什么？我看还是让安陆侯和夫人来与我商量吧。不是张家看中了穆家，而是他实在不忍心女儿被送去静心庵，更不愿意张家因此坏了清誉，那样同样出身张家的淑妃说不得都要被连累。只是他话音刚落，外边传来急急忙忙的通传声：夫人，黎阳长公主来了。黎阳长公主？潘夫人愣神，她不知道这个时候黎阳长公主来张家别庄做什么，但可想而知是为了今日的事。她心里一沉，起身带着丫头迎出去，走之前与穆安胜说了一句：穆大爷还是回去与府里长辈好好商量商量吧。穆安胜默然躬身一揖，匆匆离开了别庄。他没有去见黎阳长公主，即便这门婚事定下了，他也知道无从反抗，却还是不愿意看见那张老脸。黎阳长公主没有任何耐性，冷冰冰坐在上席，受了潘夫人行礼后，冷冷抬眼看着他：你女儿把主意打到穆大身上了，想要穆大娶了她？潘夫人被问得懵了，好一会才结结巴巴地说着：不是，是个意外，穆大他有意的，玉兰不过是。他话没说完，黎阳长公主冷笑出声：你说是穆大做的？他要跟你女儿私会？他望着潘夫人，脸上的神色就像吃人的恶鬼。你可知道，这次春宴后，宫中就会下恩诏，将我赐婚给穆大，他要当驸马了。你觉着他还会看上你女儿，想要娶她？潘夫人身子一晃，靠在椅背上好久都没能挣扎起来。长公主，这怎么会？黎阳长公主看着她那副模样，可没有半点觉得解气，反倒是端起丫头捧上来的茶碗，轻轻捏起碗盖磕了磕。你自己思量好，是把她送去静心庵，还是等着我来收拾？又或者你们实在舍不得，让她给穆大做个妾？那就耐心等一等，等我跟穆大完了婚，哪日心情好了，或许我能答应让她入府做个姨娘。如果说刚才潘夫人的话像是给穆大一个大巴掌，那么黎阳长公主此时的话就像是劈头盖脸打着潘夫人的脸。她脸色雪白如纸，再没有半点血色，软绵绵靠在椅背上，哭都哭不出来。你们是没看见穆大那表情，就像是活生生被人摁在泥地里吃了一嘴泥，又说不出来一样。薛墨笑着给杜家妇女描述着今日的事，一说到穆大吃瘪，他比自己得了好还要开心。杜若恒弯了弯唇角，只怕潘夫人想尽法子也要让他娶了张二姑娘，不然张家的名声，连同淑妃娘娘的名声都要被拖累了。薛墨点头，我知道，所以我让人把消息带给了黎阳长公主府。他就怕这热闹不够，要是穆家糊涂点，被张家给忽悠动了，就不好玩了。杜若恒失笑，那这会子潘夫人大概要头疼了。杜富贵好奇，恒娘，你是如何知道张二姑娘对穆大有心的？杜若恒与张家并没有太多来往，照说不会知道这些。杜若恒淡淡一笑，从前在宴席上见过张二姑娘托人给穆大送了扇坠子，可惜后来没能成事。这不是假话，在前一世她嫁进穆府已经2年了，张玉兰还是惦记着穆安胜，不顾她已婚的身份，还悄悄吩咐丫头把她的扇坠子丢在穆安胜经过的路上。可惜杜若恒早已看出她的心思，索性动了点小手段，让穆安玉捡到了那枚扇坠子，最后张玉兰只能成了穆二夫人。这一世她不过是让人透了点消息进张家，张玉兰就迫不及待地上了钩，飞蛾扑火一般扑了过去。杜富贵和薛墨不由得啧舌，张二姑娘这胆子果然是半点不顾忌，只怕潘夫人权衡之下会舍了女儿保住张家。杜若恒与薛墨说着，不会的，淑妃不会答应的。薛墨笑了，至少咱们不会让她答应。杜若恒像是明白了他的意思，也笑了起来，薛大人好计谋。杜富贵看着眼前的2个人，二人谈笑风生，言语之间都是契合，倒显得他像个外人，一时有些莫名的感觉，却又说不出是什么。从杜府出来，薛墨心情大好，骑着马慢悠悠走在朱雀大街上，招手唤了元宝上前来。今日这样大的事，怎么能让他们遮掩了去？让人好好帮着说一说。这2日我要燕京城都听说了。元宝连忙答应着。第78章传言。春宴还没到，燕京城的各大府上又开始热闹起来了，都在传一个缠绵悱恻的故事。都说安陆侯穆家大爷穆安胜与长兴侯府二姑娘互生情愫，私下定了终生，
奈何穆家看中了杜家的家财陪嫁，强逼着穆安胜娶杜氏，而长兴侯府因淑妃娘娘年长，为了巩固张家的地位，要将张二姑娘送进宫去，生生拆散了一对有情人。这些时日以来，二人痛快万分，终于在这次张家别庄上按捺不住，有情人终于相会了，只可惜被人当场撞破了，坏了一对苦命鸳鸯的相聚。当日在张家别庄的事早已传开了，只是大都以为是二人有私情，却不知道张家竟然打算送张玉兰入宫。如此一来，淑妃的处境就颇为尴尬了。联想到先前淑妃被禁足1个月，人人都觉得张家这是另有打算了，一时间也都好奇淑妃会如何反应。坤宁宫里，郭皇后正逗弄着八皇子，看着宫女们挑选着抓周的物件，把那把金如意拿去，小八不是喜欢吗？说不得一抓就抓中了。又瞧着另一边的毛笔砚台，换那套湖州狼毫，还有云砚，这些哪里入得了小八的眼？不妥当。宫女们都忍不住笑了起来，娘娘这样宠爱八皇子，真是事事都想到了。郭皇后笑着拨弄了一下八皇子的小手，毕竟小八可是咱们的祥瑞，是个宝贝呢。虽然上一回淑妃来坤宁宫大闹了一场，把八皇子强抢了回去，但郭皇后不恼不怒，反倒是劝她千万小心，别吓着孩子了。此事传到了睿宗跟前，一时也动了怒，责令淑妃禁足到春宴才可出来，又命人把八皇子送到了坤宁宫，言明这些时日八皇子由皇后照拂。淑妃哭了好几日，也不见万岁过去，这才勉强作罢。黎阳长公主在宫女的带引下进了殿来，见到八皇子，不由得有些吃惊，但也无心多问，只是气羞羞的开口，请皇后娘娘替我主持公道。郭皇后见她来了，便摆摆手，让人把抓周的物件都端了下去，抱着小八在怀里。这是怎么了？这几日不是该在府里准备婚事了？钦天监挑了几个日子，就等着赐婚的诏谕下了，就给你送过去。不提这个倒罢了，提起这个黎阳长公主的怒火更是烧到头顶了，就是为了这门婚事来求皇后娘娘做主。她把张家别庄的事详细说了一遍。那日若不是我去了张家别庄，张家就要逼着穆大认下那门亲事了，这样无耻的事如何能忍得？郭皇后一脸惊愕，怎么会跟张家扯上瓜葛了？我去问过穆大了，他说那日他吃得醉了，就在庄子的厢房上歇息，是张玉兰自己带着丫头过去的，还亲自给他沏茶端到跟前。黎阳长公主说着都气得要呕血了，自己看中的男人好不容易就要赐婚了，居然还有人敢半道出来截胡，这是怎么说的？张家的姑娘不该如此荒唐呀，怎么能闹出这样的事来？这岂不是让人笑话？郭皇后叹气摇头，这若是闹开来，连穆家面上也不好看。黎阳长公主恨不能把张玉兰撕碎了。张家自来跋扈，如今女儿做出这样的事来，居然还想压着穆大低头认了这门亲，哪里有半点知道廉耻？她抬头，我是来求娘娘今日就把赐婚的恩照下了，早日定下来，不让张家这样的人家另生心思。郭皇后皱眉，这只怕不好办了。先前若是没出这件事，什么时候下诏也就是听凭你的意思，只是如今张家不是寻常人家，那是淑妃的母家，张二姑娘是她嫡亲的侄女，如今卷到这件事里来了，若是没个交代就下了诏，淑妃怕是要闹得不好看了。说着，郭皇后叹了口气，你也知道的，前2日她刚来我这坤宁宫闹过，这件事我也不好多说什么，毕竟万岁对她那样看重。黎阳长公主气得一拍案几站了起来，她不过是妃嫔，居然还敢闹到坤宁宫来，娘娘你也太好性子了，岂能由着她欺负到头上？到了这一刻，淑妃与黎阳长公主那点子交情算是全完了，毕竟夺夫之恨事何等严重，更不用说对于守寡多年的黎阳长公主，这门婚事就是她最看重的事。她这一回义愤填膺，要去找淑妃说个明白，还是被皇后劝住了。这2日前朝事多，万岁正烦心，若是把这件事闹开了，少不得穆大也要被连累了，总不能只责罚张家吧？何况淑妃的性子你是知道的，闹得厉害了，说不得她铁了心要把张二姑娘许给穆家，岂不是更添乱？黎阳长公主心乱如麻，见郭皇后温声细语的劝说，终于是委屈的问着，那该如何是好？总不能看着张家把姑娘塞进穆府去吧？郭皇后想了想，这事若说好办也好办，只要张家忍了，愿意把张二姑娘送去穆家做妾，又或是送走，待此事平息了，找一门亲事也就罢了。黎阳长公主恼了，万不能让她做妾，我们婚事还未办，她倒先抢着进门，有张家撑腰，日后岂不是连我都要让她2分？张玉兰终究正是年轻，保不齐穆安胜会不会动了心思，连你都无奈，也该知道诸多为难。郭皇后轻轻叹气，回去与长兴侯夫人好好说说，赶在春宴前把事情打点清楚，别让万岁动了气，到时候只怕穆家也要跟着吃挂辣，赐婚的事又要一推再推。许久，黎阳长公主才起身来，脸色阴沉，多谢皇后娘娘，我会安排妥当的。郭皇后摆摆手，此事晚些我也去与淑妃说一说，毕竟是她母家，若是她肯帮着劝一劝，也便大事化小了，不能耽误了你的喜事。黎阳长公主告退后，郭皇后把八皇子交给宫女，吩咐女官，走吧，去淑妃那坐一坐，闹出这么大的事，她也该知道才行。第79章。
后妃的对决。郭皇后的到来让淑妃如临大敌，她不顾自己还在病榻上，咬牙撑起身子，吩咐宫女给自己换了一品妃嫔的宫装，上了厚厚的脂粉，盖住了眼底的淤青，气势十足的出了殿迎接。娘娘，不知今日来我店里有何指教？面对着郭皇后，她从未落过下风，如今自然也不能让人小瞧了。郭皇后倒是习惯了她的跋扈，只是淡淡笑了笑，听说你病了，这几日前朝事多，万岁无暇过来，就让我过来看一看，可好些了。淑妃听她提到睿宗，语气更是亲密自然，自己倒像是个外人，心里头恨毒了。多谢娘娘记挂，万岁命人送了上好的燕窝和人参来，又让太医正过来问脉，吃了2日汤药已经好了。那就好。郭皇后抿嘴笑，往店里走去。那燕窝和人参是我让内务府送来的，还吩咐了太医正务必好好静心。万岁吩咐了，这内宫的事我拿主意就好，我还怕你不满意。如今看起来倒没有什么不好的。淑妃气得身子发颤，却又不甘示弱，紧跟着往店里去。今日来也是与你商量商量春宴的事，毕竟要给宫里进几个新人，你是宫里的老人了，自然是要多多帮忙张罗的。甫一落座，郭皇后就开门见山的说着。淑妃冷笑，娘娘这是抬举我了，我一个被禁足的妃嫔，哪里敢插手这样的事，自然是娘娘拿主意就好。你这性子这些年都是这样。郭皇后叹气，如今宫中只有咱们几个，这些年来也没添什么人，终究不成个样子。为万岁繁衍子嗣，为皇室添枝接叶才是首要之事，不能意气用事。淑妃嗤笑一声，瞥了一眼皇后，娘娘如今越发好性子了，倒像个活菩萨。先前把我的小八抱了去，说是要亲自照拂，一片慈爱之心，如今还要给万岁挑选新人。她说着，目光瞬间锋利，究竟打的是什么主意？别跟我说是替万岁着想，以为我好欺哄。郭皇后面色云淡风轻，那你倒是说说，我为了什么？为了什么？自然是为了你的好儿子。淑妃撕破脸，不愿意与他虚与委蛇。你一心打着主意要把小八从我这抢走，也好让万岁以为你慈爱良善，被你欺骗于我身份了，再挑几个女人入宫，想要分了我的恩宠，就此把我压下去。你痴心妄想。他想到刚要满周岁的小儿子，如今自己见不到，还要交给斗了多年的皇后抚养，心里的恨便翻涌而起。郭皇后看着他，好一会才摇了摇头，还以为你禁足1个月能够好好养养性子，没想到这么多年你就是半点不改。太子和几位皇子年纪也不小了，这一回也该挑起始了，所以我才过来让你帮着张罗。你却……他摇了摇头。淑妃一愣之下，更是戒心顿起。你还把主意打到小五身上？郭皇后这下彻底冷了脸，放肆！我是皇后，所有的皇子公主都是我的孩子，原本这婚事该由我安排，但我念在你是五皇子生母，才让你帮着张罗，也能看一看未来王妃的人选。你居然如此不敬！淑妃看他那副模样，却是扑哧笑出声来。你又能拿我如何？郭启月，你与我斗了这么些年，不但被抢了圣宠，抢了6宫主事之权，还连自己皇后之位都岌岌可危。你以为你还能怎么样？他话音刚落，外边却是传来一声冷哼。那这能处置你吗？睿宗大步进来，怒容满面，冷冷盯着淑妃，果然放肆，居然如此顶撞皇后，口出狂言，是朕太纵着你了。郭皇后一脸惊讶，连忙起身行礼。淑妃这会子也被吓着了，俏脸煞白，但很快就堆满了委屈，屈膝拜下。万岁，你要给我做主呀！看着依旧温柔端庄的郭皇后，再看向一脸矫揉造作的淑妃，睿宗方才已经在外边听得清楚，哪里还能不明白？抖起来，朕今日就要好好问个明白，为何皇后之位就保不住了？淑妃一时语塞，心知不好，连忙挤出2滴泪。臣妾一时气急了，失言，万岁饶了这一回吧。郭皇后在一旁轻声道：我知道淑妃心性率直，这些年也爱使小性子，只是有些话万不可胡乱出口，否则前朝内宫都不得安宁，惹出大祸来。睿宗点头，正是如此。这些时日，许多朝臣进谏要让五皇子入朝听政，他虽然对张家和五皇子有所偏爱，但太子仍然在位，自己更是年富力强之时，怎么可能允许皇子干涉朝政？他原本打算将谏言留中不发，只是没想到那群人不肯罢休，一再奏本，所以今日在朝上动了怒，狠狠训斥了一番，更是言明太子仍在，不得结党营私，另起心思。刚一下朝，就被淑妃宫中使了人来请，说是郭皇后气势汹汹去淑妃殿中问罪，他才过来，想不到在殿门外就听到这一番话，更是震怒。淑妃想不到睿宗会赞同郭皇后的话，嫉妒之火顿时烧没了理智，流着泪望着他。万岁，他哪里是真心替臣妾着想，分明就是故意引臣妾说出那番话。他抱走了小八，又拿小五的婚事做法子，就是要要挟臣妾低头呀。郭皇后满眼失望，向睿宗屈了屈膝。万岁，这次春宴给诸位皇子挑选亲事，也是早有安排的。淑妃信不过我，怕我拿小五的婚事动手脚，我只有一言，小五的婚事我不插手，但也不能交给淑妃自己决定，还是请万岁做主升断吧。
听到他说五皇子的婚事不能让他这个当娘的决定，顿时疯魔了一般，险些扑上去。你说什么？我是他的亲娘？郭皇后无奈的叹气，终究只能将张家的事和盘托出。张家如今怕是名声不好听，我也是怕带累了淑妃和五皇子，才想着交给万岁圣断。淑妃被禁足多日，哪里知道宫外发生了这些，听说侄女与人私会，张家还想强行从黎阳长公主手里抢亲事，顿时一口气没上来，差点昏了过来。第80章抓周。到了春宴这一日，郭皇后一身金凤宅衣，头上是明晃晃的12垂珠凤冠，亲自抱着八皇子笑盈盈出来接受命妇们的朝拜。咱们八皇子今日格外精神，你瞧瞧，这小眼睛乌溜溜的瞧着，什么都好奇。几位王妃凑上来摸摸小手，连声夸赞，真是瞧着就不一样，这才多大，这般机灵的模样。郭皇后笑得合不拢嘴，点头道：可不是，这2日在我店里，让乳娘喂奶都不肯喝了，一定要我给她喂羊奶羹，一顿能吃小半碗呢。哎呦呦，这可真是了不得，日后怕是个大个子。王妃们见郭皇后如此疼爱八皇子，虽然心里纳闷，但嘴里的称赞话说个不停。其余的命妇虽然坐得远了，但目光却是大都停在这边，小声议论起来，怎么八皇子在皇后娘娘店里，淑妃娘娘怎么不曾过去？上一回不是罚了淑妃禁足，听说后来她为了八皇子去坤宁宫又闹了一回，万岁动了怒，让她安分守己，在店里不许出来，到了今日才能出来。另一位显然是知道内情的，连八皇子都抱去了坤宁宫照拂了。这么说，万岁岂不是对郭家？那可不好说，八皇子毕竟是淑妃亲生的，养娘哪有亲娘好，终究还是为长兴侯府做嫁衣。淑妃就在席上，听着身后人们的议论，脸色更是难看至极。她死死盯着上席的郭皇后，许久才收回目光，忍着气不发作出来。她不傻，也知道眼下的情形，皇后逐渐占了上风，若是自己这时候再闹，只怕万岁也不会饶了她。她只有暂时委屈，做小伏低，另找机会讨回自己的一切。毕竟万岁对郭家的忌讳已经是根深蒂固了，只要他稍稍加一把劲，不怕郭氏和太子不到。郭皇后与众人逗弄了一回八皇子后，再看向席上一众打扮的花枝招展的姑娘们，笑了起来。还是年轻好，你瞧瞧，一个个都像花骨朵似的，看着就打心里喜欢。不愿话本子上说的喜新厌旧，就连我都看着心动。他招了招手，让吏部尚书沈家6姑娘到跟前来，又让宫女请了刑部侍郎马家的大姑娘过来，左看看右看看，都很是喜欢，跟水葱似的，一个个都要看花了眼了。他更是特意留了沈6姑娘在跟前，让宫女端了糕点上来，细细问了平日里在家做什么，针线女工和琴棋书画喜欢什么，问得周全。沈6姑娘不由得红了脸，虽然羞怯，但回答倒是都还有条有理。郭皇后满意的点了点头，让人赏了她一对玉簪，才放她下去。品级低些的人家出来的姑娘也没有怠慢，挑了几个模样出挑的出来看了看，也给了赏赐，只是没有对着沈6姑娘那般热络，只是让他们不要拘束，自在些就好。看着她这般挑挑选选，淑妃再明白不过了，嘴角露出一丝冷笑，果然是早就盘算好了的，她居然看中了沈家，倒也不奇怪。沈玉堂虽然如今还只是吏部尚书，但在朝中资历不浅，身后又有钱塘李氏和燕京沈氏的支持，入阁也就在眼前了。从司礼监打听来的消息，万岁已经预批了沈玉堂入阁的诏谕，想来年节之后就会下诏。看来皇后也已经听说了消息，所以看中了沈6姑娘，有了沈家帮衬太子，那坨烂泥恐怕还能撑上一段时日。只可惜他怎么会让皇后的如意算盘得手？郭皇后不知道他这一番盘算，正与旁人说起安妃来，病得下不了榻，却还惦记着4皇子的事，特意求到我这里，要帮着张罗婚事，这倒是难为我了。我平生看人最是不准，哪里敢胡乱做主？王妃夫人们忙陪笑，娘娘慧眼识人，看得个个都是好的，一准挑得不错，不然安妃娘娘也不会求到您跟前来。郭皇后叹气，又朝着姑娘们坐在宴席上望了一眼，就怕是乱点鸳鸯谱，日后老四不喜欢，岂不是要埋怨我？到了这时候，宴席上的夫人姑娘们心里都再明白不过了，今日恐怕不仅是给内宫添人，还要给几位皇子都挑一门婚事，一时心都砰砰跳了起来，各自都有了打算。若是说睿宗年岁已高，许多府上不舍得自家姑娘入宫，可几位皇子都是年纪正好，人品出身都是极好，自然是一门好婚事。但这里面也有比较，太子素来胡闹，又被睿宗厌弃，算不得好亲事，说不得哪一日还要被连累了。4皇子虽然也是皇子出身，但母家出身低贱，平日里也不得看重，嫁过去只能算是寻常，也不算好事。只有5皇子，且不说淑妃得宠，就是5皇子平日在御前也是深受喜欢，比4皇子的差事更早，日后前程怕是不可限量。一时间众人心里有了计较，虽然还有几位陪着皇后说话，但更多的是凑到淑妃跟前嘘寒问暖，攀谈个不停。郭皇后在上位看了几眼淑妃身边的人，笑容意味深长，
与几位老王妃说着，几位郡主年纪也不小了，也该挑一门合适的婚事。前几日万岁还与我商议，说是过完年节就该开春榜了，正合适榜下捉婿。几位王妃连忙道谢，心里也松了一口气，有了宫里的恩典，自家女儿找一门好亲事也不难了，不然还要小心避讳。时候到了，郭皇后吩咐人端了各色抓周的物品出来，五彩之锦地毡铺开在大殿正中，亲自抱着八皇子上前，笑着道：“看看咱们小八能抓个什么？”他一边说，一边回头问宫女：“可求了万岁的私印来？”宫女屈膝回话：“万岁一早命人送了过来，已经摆在里面了。”这话一出，众人都惊愕了，万想不到郭皇后居然会求了万岁把私印都给八皇子用作抓周之物，那可是万岁不离身的物件，何况意义重大，若是真得拿住了，岂不是？一时间众人都忍不住望向坐在地毡上的八皇子，还有一旁脸色变幻不定的淑妃，只有郭皇后笑语盈盈，分明是十分欢喜的。第81章母子情深。看着那方寿山石小印上系着的五彩织金丝绦，明晃晃直耀眼，杜若恒险些笑出声来。皇后娘娘果然是个妙人儿，心思精巧之处，怕是少有人能比。只是从前那样委屈，宁可退居坤宁宫闭门不出，也不肯与淑妃争个高下。大约还是心里放不下多年的夫妻恩爱，也不愿意与淑妃这样的人交手。想到这里，他不禁暗暗叹息，当初的自己何尝不是如此，自困愁城，为了穆安胜的一点温情，连性命也丢了。幸好这一世全都变了，他再也不是委曲求全的穆大夫人，终于可以做回自己了。八皇子的抓周礼开始了，穿着织锦百兽朝麒麟小袄的小皇子被抱到地毡正中，四周摆满了琳琅满目的物品，嵌满宝石的小剑，紫檀雕花的戒尺，名贵的笔砚，那一方不同寻常的丝印就放在小皇子身边不远，不知有多少目光在上面来回扫视。郭皇后慈爱地笑望着八皇子：“快抓呀，小八快抓！”一群命妇都顾不得讲究，齐齐起身朝着这边望过来。淑妃更是当仁不让，站在最前面，向着八皇子连连招手：“小八往母妃这边来，抓了给母妃拿过来。”眼里满满都是希冀的光芒。奈何八皇子实在是太小，听不懂他的呼喊，倒是对这些时日抱着他的郭皇后多了几分亲近，向他爬过去几步，抬起头来，笑得咧开嘴：“好孩子，快抓！”郭皇后拍着手哄他。八皇子终于明白了意思，低头望向那些物件，好奇的伸手抓过一个，拿到跟前端详起来。是宝剑，八皇子这是要当大将军王啊！命妇们笑了起来。只是话音未落，他就把那把小剑丢下了，又伸手摸过一支毛笔，好奇的舔了一口。这是文采精士，抓的是毛笔，可惜毛笔不好吃，又被丢在一边，爬着向另一边的戒尺过去了，看得一众人凭着呼吸盯着他不放。在摸了胭脂，又丢了大葱和算盘之后，他终于把目光放在了那方小印上，准确的说是放在了五彩丝绦上。他是认出来了，这是这几日在坤宁宫里逗他玩耍的宫女时常拿在手里的。他顿时看中了，手脚并用的飞快爬过去，一把攥着小印，再也不撒手。哎呦，这可真是！旁边的命妇们都看得惊住了，一时不知该说什么，不由得都望向皇后和淑妃。这可真是了不得！那小印是万岁的私印，从前底时就带在身边的贴身印章，代表的是什么，人人心里都有数。再想想万岁和皇后对八皇子那样的宠爱，先前更有祥瑞之说，少不得让人心里都起了波澜。淑妃在惊讶过后，却是大喜过望，欢喜地就要上前抱住八皇子。这孩子真是他的福星，自从生下他，生了一品妃位不说，张家的恩宠更胜从前。如今看起来，他的福气可不只是这样，日后还有更好的盼头呢。只是叫他没想到的是，八皇子攥着那方小印，就向着郭皇后爬过去，到了跟前，更是咿咿呀呀将手里的小印递了过去，交给了郭皇后，把他欢喜地抱着孩子就亲了一口。这孩子还知道孝敬母后呢，真是好孩子，全然没有理会这边向他不断招手、欣喜若狂的淑妃。淑妃当时面如死灰，身子都要撑不住了，盯着那母慈子孝的模样，恨得心都要滴出血来。他恨不能现在就冲上前将八皇子从那个女人手里抢过来，只是身后的宫女拼命拉住了，在他耳边低声道：“娘娘再忍一忍，这会子闹起来，只是万岁又要怪责了。”好一会淑妃才勉强忍住，坐回位上，胸脯起伏不定，不愿再看向那边。郭皇后却像是不知道淑妃的心思，笑眯眯地吩咐宫女：“快给万岁道喜，小八真是像极了万岁。”看着八皇子乖巧地趴在郭皇后怀里，手里还把玩着丝印上的五彩丝绦，众人心里就是再奇怪也不敢表露，纷纷夸赞着他聪明伶俐。得了消息的睿宗欢喜之后，从前朝的宴席上动身来了内宫，说是要亲自抱八皇子去前面给文武百官宗室勋贵看一看。郭皇后得了消息后笑了笑，将八皇子交给了宫女，自己垂下眼帘来，让大家都去迎一迎吧，都沾沾万岁的喜气。命妇们忙都带着自家姑娘出了大殿，在殿前拜倒等候圣驾。只是这会子不似从前，并不是按等级排位，除了几位老王妃，
还有几位年轻些、出身并不算高的姑娘拜在了前列。看着睿宗的御辇越来越近，郭皇后扬起笑脸，臣妾等恭迎圣驾。睿宗一眼看见了最前面的几位年轻貌美的女子，脸上微微有了些笑容。又见郭皇后恭敬地带着妃嫔命妇迎了出来，便上前几步拉起她来。夫妻多年，何必如此拘束？这些时日真是辛苦你了。郭皇后柔顺的抿嘴低头笑，万岁折杀臣妾了，能为万岁分忧是臣妾的福分。她说着，从身后宫女手中抱过八皇子，小班真是厉害，一把就拿住这方印章不撒手。睿宗看着圆头圆脑的小皇子，心里更是喜欢，伸手就要抱他，奈何八皇子认定了郭皇后，扭着身子不让他抱。淑妃瞅准了机会，连忙上前来挤出笑容：“傻孩子，快让你父皇抱一抱，别让皇后娘娘累着了。”顺势就要从郭皇后手里接过孩子，却不想八皇子看了他一眼，就扭转头去不肯搭理。淑妃想要暗暗使劲抢到手里，却不想那孩子更是梗着脖子哭了出来，咿咿呀呀挣扎着不要他靠近。郭皇后忙轻轻拍着安抚着，转头望向淑妃：“罢了，我抱着吧，你且歇着吧。”淑妃脸上挂不住，再也按捺不住：“娘娘这是教了小八什么？连我这个亲娘都不肯认了。”睿宗此时拉长了脸，冷冷道：“孩子能知道什么？谁对他好，他就跟谁亲近，还用人教吗？”淑妃愣在那里，好一会眼泪潸然下来，在想要哭诉时，睿宗已经望向淑妃的宫女，还不搀下去，还要在这里看着晦气。第82章太子的婚事。睿宗在内宫只停留了一会，看了几眼跪在一旁的姑娘们，在其中2位身上多停了一会，就抱着八皇子转身往御辇上走。郭皇后忙跟上去，帮八皇子整理了一下小袄，笑着低声道：“是翰林学士孙家和兵部郎中赵家的姑娘，品貌都不错，晚些我留了下来，给个恩典吧。”睿宗望着郭皇后，还是那样的眉眼，还是一样的人，只是这感觉却有些陌生。那个从前为了他纳妾选妃生气使性子的郭氏，仿佛已经彻底不见了，只有眼前这个面面俱到母仪天下的郭皇后。但他恰巧觉得这样的郭皇后才是想要的。你想得周到，都听你的。他伸手握住郭皇后的手，脸上是满意的笑容。郭皇后强忍着想要抽出手的冲动，依旧笑容满面，多谢万岁夸赞。晚些臣妾再去接小八，与万岁说一说几位皇子的婚事。睿宗不置可否地嗯了一声，大步带着宫人们离开了。再回到宴席上，郭皇后已经没了先前的精神，与几位老王妃闲聊几句，便不大开口，只是淡淡看着席上众人吃酒说笑。淑妃更是从睿宗走了后，便连一言不发地走了，都不曾给郭皇后告退行礼。席上众人也看出端倪来，便也起身告退。郭皇后也没有留他们，只是拉着沈六姑娘又说了几句，让她得空入宫来陪自己说说话，又拍了拍马大姑娘的手，这才放他们去了。带回了坤宁宫，换了家常衣裳的郭皇后在小榻上歪着的时候，彭姑姑捧了燕窝上来：“娘娘可看好了，挑中了哪一家姑娘？”郭皇后笑而不答，反而问道：“你瞧着沈六姑娘如何？”彭姑姑讶异：“娘娘真的瞧中了沈六姑娘？奴婢还以为只是……”沈六姑娘眼神大方，举止端方，的确是不错，只是沈家如今是万岁看中的，怕是不合适。过满则溢，还是杜家恒娘说的对，咱们如今要找的不是强有力的外戚，而是长久扶持的盟友。郭皇后叹息着：“我就觉得她是最合适的人选，奈何……”彭姑姑点头：“杜家姑娘的确是胸有沟壑，心思缜密，可惜是在嫁的身份，如此便不合适。不，在嫁的身份也不是最紧要的，是她自己不愿意。”郭皇后缓缓望向窗外已经渐渐飘雪的天，灰蒙蒙轻飘飘的透过琉璃瓦落在窗棱上，又转瞬消失。这样地方我自己都要熬不住了，何苦还拉了她下来？就让她自自在在在外边多好，看着她就好像能看到当年的我。彭姑姑也知道她心里苦，当年在前邸时，郭皇后还只是王妃，虽然也有不顺心的时候，但从不似现在这番模样。那时候青春少爱，夫妻和睦，每一日都是甜蜜安稳，何尝想到会有这一日，夫妻间的情分也只剩下表面功夫，更有许多提防利用和虚伪不能宣之于口。娘娘，方才淑妃怕是对沈家动了心思，若是沈六姑娘嫁给了五皇子，只怕由得她去，如今不怕她动心思，就怕她不动。傍晚时分，宫中的奉诏就传遍六宫和京城各府，翰林学士孙家2姑娘为美人，兵部郎中赵家9姑娘为选侍，一下子添了2位贵人，宫中前朝一片哗然。冬暖阁里，帝后却是带着八皇子围坐在炭炉羊肉锅子边说着话，暖意融融里一派平和的家常气息。孙美人赐住安华殿，赵选侍安顿在了景宁阁里，都让人备好了物件，还送了银丝炭去。郭皇后小心地给八皇子喂了羊奶羹，又掏了手绢给他擦嘴，明日内务府就让人叫了规矩安排事情。睿宗吃了一柱热腾腾的羊肉，舒服地嗯了一声：“你说今日给太子和小4小5相看婚事，可有合适的人选？”郭皇后却是神色一暗，说到这个，臣妾正是罪该万死。太子如今性情散漫，学业不成，只爱胡闹，实在是叫臣妾心痛，
想要替他选一门好些的妻室，也能帮着拘一拘他的心思，奈何他这副模样，实在是挑不出合适的人家。听他说太子的婚事时，睿宗就已经放下了玉柱，拨弄着八皇子脖子上的长命锁。那么多人家，就没有一家合适的？我听说你瞧着吏部尚书沈家那六姑娘挺喜欢的，怎么不选她？郭皇后抱着八皇子的手紧了紧，又很快松开来，笑着道：“早在春宴前就听说了，沈六姑娘才名在外，模样也十分出挑，我还好奇是怎么样的神仙人物，这一回特意让她到跟前看了，是个好模样，说话行事也好，只是还是不合适。”睿宗挑了挑眉，望向他，怎么说？是觉得还配不上太子？自然不是，是沈家如今身为吏部尚书，掌管吏治，牵涉极大。若是真的选了他家姑娘为太子妃，少不得会让别有居心的人动了心思。若是因此惹出乱子来，岂不是坏了万岁的盛名？再又说来，他叹气摇头，太子的品行，虽然万岁与我为其父母，也不能蒙着眼袒护，实在是配不上沈六姑娘，只怕勉强凑合在一处，也会成了怨侣，这又是何苦？他说的情真意切，没有半点欺瞒的意思，倒让睿宗吃惊不已，好一会才笑出声来：“你倒是真不替孩子遮掩，哪里有这样硬心肠的亲娘？太子本性不坏，只是自幼过于骄纵，难免性子懒散些，再教一教吧，替他再请名师教导一番，或许还有法子扭转心性。”他说着，神色里也满是怅惘，并不是不心疼的，毕竟是他嫡子，也曾寄予厚望。所以臣妾思来想去，还是给他说一门书香门第的亲事，太子妃出身平常些，或许也就能多包容几分，又能知书识礼是最好的，还能规劝他上进。郭皇后说着，又亲自给睿宗添了一柱羊肉。翰林院侍读学士王家长女，瞧着倒还合适，不知万岁意下如何？翰林院侍读学士，那才从五品的官职，家世出身都寻常，日后岂不是对太子没有半点助力？这下子睿宗是真的惊住了，他想不到郭皇后居然给太子挑了这么一门婚事。第83章，为儿子挑选亲事。睿宗眼中情绪复杂，盯着郭皇后看了许久，才缓缓吐出一口气：“罢了，你既然看好了，那就这样定了吧。只是那王侍郎脾气颇为执拗，恐怕还要召他入宫好好说一说才行。”太子的婚事落定，睿宗倒像是放下一块心头大石，转而问起四皇子和五皇子的婚事。小四的婚事倒还简单，你是他母后，他母妃又是病得不成样子，自然是听你的。只是小五……郭皇后接过话头，轻笑一声：“小五的婚事还是万岁亲自挑选吧。淑妃对我心有芥蒂，我挑哪一家，只怕她都不中意，反而要惹出事端来。”看着他这么体贴，睿宗叹了口气，拍了拍他的手：“你的心意我都明白，难为你如此大度包容他。”郭皇后轻轻拍着在他怀里已经昏昏欲睡的八皇子，说是宫中规矩森严，我却觉着咱们这还像是当年在前邸的样子。淑妃刚进门就是这性子，莽撞爱使性子，让她一时也不是什么大事，这些年不就是这么过来了？只是他这些时日不知是怎么了，事事要强拔尖，今日在春宴上也是不管不顾就走了。他可是小八的亲娘，万岁今日又得了新人，这样不顾及皇家的脸面，传出去让人以为是争风吃醋，岂不是叫人非议？睿宗微微皱眉，想起先前前朝谏言五皇子入朝之事，神色也不好看起来。他的确过于放肆了。小四的婚事我也瞧好了，刑部侍郎马家姑娘瞧着就不错，性子温柔，模样也好，听说是祖母胡老夫人一手教出来的，会当家理事。郭皇后笑着道：“小四自来性子内向温吞，有个和气会长家的媳妇是最合适的。”睿宗实在是惊讶，郭皇后给太子挑了从五品的侍读学士王家姑娘，却给四皇子挑了正三品刑部侍郎马家的姑娘，太子可是他亲生的，却是如此偏心。看他一脸疑惑，郭皇后笑着道：“小四不同，他自来不比太子和小五，得有个好妻家帮着支撑起来。你替孩子想得周全，难为你了。”睿宗这下子是彻底舒展开眉眼，连连点头。待到郭皇后告退时，八皇子已经睡熟了，他正吩咐工人准备轿辇，又亲自取了大氅要去抱八皇子，被睿宗拦住了：“你身子也不好，这几日小八在你那，都是你夜夜亲自守着的，今日就让他在这睡着吧，待明日一早醒了，我让人送他过去。”郭皇后这才谢恩告退了。只是凤辇刚出了正和殿，就看见淑妃的轿辇急急忙忙往这边过来，正巧迎面遇见了。“娘娘，是淑妃娘娘。”工人们禀告郭皇后。郭皇后撩开帘子看了一眼，正看见那边淑妃轿辇不避不让挡在路中间，全然没有要下来行礼回避的意思，分明是打上擂台了。罢了，他说不得有什么要紧的事要面圣，让他们稍稍让开些，让他先过去吧。身旁女官大吃一惊，这与理不合呀，娘娘，她是妃嫔，怎么能是您让她呢？郭皇后含笑摆摆手，不争这一时之气，让她一回又何妨？片刻后，皇后的凤辇仪仗缓缓让开一半欲到来，淑妃那边却是毫不客气，大步过来，径直穿过他们身边，向着正和大殿去了。
路过凤辇时，淑妃的轿辇也撩开了帘子来，露出她那张美艳动人的脸，目光里分明带着讥讽之色，望着皇后露出冷笑：“娘娘果然大度，我就不与你谦让了。”说罢，放了帘子，再也不理会这边的郭皇后。女官气得要过去理论，却被郭皇后叫住了：“走吧，该回宫了。起风了，只怕今夜的风雪不会小。”淑妃到了正和殿前，等候着宫女的通禀。她转头问随身伺候的宫女：“本宫今日的装扮如何？衣裙瞧着可还合适？”她为了晚间来正和殿，特意让宫女们给自己换了一身鹅黄五彩金遍地鸾凤穿花小袄，压青色长裙，头上挽着缠髻儿，只簪了一只怒放的山茶花，通身的妩媚风流叫人移不开眼。到了睿宗跟前，更是羞怯怯，眼神撩人。万岁！睿宗看了他那副模样，却是想起了先前在春宴见到的孙美人二人，那是真正的青春貌美，正是含苞待放的年纪，即便没有这样刻意的打扮都动人。一时间竟然有些走神，好一会才回过神来，叫他起身：“你怎么来了？”淑妃心里沉了沉，娇娇的嗔怪着：“万岁，这是怪臣妾了。从前总说几日不见便不安心，如今得了新人便瞧不上臣妾了。”睿宗让他坐下：“这是胡说什么？你是淑妃，朕对你何时瞧不上了？臣妾这些时日不见万岁，心里实在挂念，才急切的过来。万岁，这是怪罪臣妾了。”淑妃撅着嘴，一副赌气的模样。睿宗却没有了往日哄她的那番心思，皱了眉：“究竟是有什么事？”淑妃这会子察觉出不对来，不由得花容微微失色：“是为了小武的婚事。”睿宗脸色更是冷淡：“小武的婚事怎么了？皇后娘娘今日相看了那许多府里的姑娘，却是什么也不曾与臣妾说过，实在是心里担心。”淑妃眼中隐隐有泪光，咬着住朱唇。那一日已经说过，皇后不会插手小武的婚事，一切由朕定。那臣妾求万岁恩准，替小武定一门亲事。淑妃就等着这句话，起身上前，软绵绵拜在睿宗跟前，语气里都是可怜兮兮的哀求。睿宗看他那副小意求全的样子，心里终究还是软了，伸手扶起他：“你跟着我这些年，事事都依着你，小武的婚事自然也不能不让你这个当母亲的过问。你且说说，看中的是哪一家姑娘？”淑妃笑容绽放开来，娇滴滴依偎进睿宗的怀里，吐气如兰：“吏部尚书沈家六姑娘秀外慧中，出身名门，若是能嫁给小武做王妃，就再合适不过了。”第84章出乎意料的赐婚。他的话音刚落，分明感觉到了睿宗身子一僵，脸色也瞬间冷了下来，低着头盯着他一言不发。“万岁，您这是怎么了？”淑妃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忍不住娇嗔道：“不会是皇后娘娘已经挑中了他了吧？今日在春宴上，皇后娘娘可是拉着他说了好一会话，一准是替太子殿下挑中，那臣妾可不依。太子殿下身份贵重，小武可是自来就在您身边长大的，一直就深得您的看重，若是婚事上不能挑个好的，日后岂不是要叫人欺负死去？”他扭着身子，伸手要去搂住睿宗，就像从前一样，只要他使上点手段，没有什么是不答应他的。这一次却不一样了。睿宗松开他，将他推开两步，冷冷盯着他：“是你自己瞧中的，还是长兴侯府看中的？”淑妃莫名其妙，虽然感觉到了不妙，但一时反应不过来：“是臣妾自己挑中的，父亲兄长他们也一定觉得好。”睿宗慢慢勾起一抹冷笑：“是了，自然是好。如果娶了沈氏，你们日后在内阁里也有人了。前朝内宫内阁何处不是你张家的人？真是手眼通天呀！朕听了你们的话，防了郭家一辈子，却忘记了你们张家也是野心不小。”淑妃这下子明白过来了，吓得一张俏脸血色全无，扑通一声跪下来：“万岁，臣妾万万没有别的意思，只是瞧着沈六姑娘模样出挑，品行也……你见过她几面？你就打听了这么多？”睿宗全然不信他的话：“前几日是你让司礼监柯平良翻看了沈玉堂入阁的折子吧？柯良平得了你的吩咐，就已经禀告朕了。”这一刻，淑妃才知道什么叫魂飞魄散，手脚冰凉。“不，万岁，臣妾只是……”睿宗缓缓起身，站在他跟前，望着脚下跪着的他：“这些年，朕太纵着你了。”想着张家的种种，睿宗心里的愤怒远远超过当年忌惮郭家，因为这一头贪得无厌的猛虎是他自己养出来的。臣妾只是气不过皇后，是他先挑中的沈六姑娘，要许给太子。臣妾不甘心，想要抢了他看中的人，并不是贪图沈玉堂入阁的缘故呀。淑妃哭得不成样子，死死攥住睿宗的袍摆，着急的撇清干系。睿宗冷冷笑着：“皇后没有挑沈家，他知道轻重，也无意替太子争权夺利。挑中了侍读学士这门亲事，太子就不可能有外戚的支持，更无力争抢地位。郭家已经用这个方法证明了自己的态度。”淑妃万万想不到，郭皇后并没有要选沈六姑娘做太子妃的意思。那她今日在宴会上那份热络和满意是为了什么？难道是……她恍然明白过来，不禁又恨又慌。是皇后，是她有意让我误会了，才会想要给小武说这门亲事的。万岁，臣妾与张家忠心耿耿，
并无二心呀。可惜他的话，睿宗再也听不进去。从他在司礼监动手时，就已经彻底失去了睿宗的信任。你回去吧，以后非朕诏谕，不得离开清凉殿。睿宗淡淡道：“朕会给小五挑一门合适的婚事。”淑妃哭成了个泪人。万岁，看在小五的份上，看在八皇子的份上，您饶了臣妾这一回吧。他西行几步，上前一把抱住睿宗的腿。是皇后带走了小八，臣妾心里太难过了，一时糊涂才动了这些心思，您饶了臣妾吧。不提八皇子倒算了，提起八皇子，睿宗更是想起了郭皇后待八皇子的亲厚，愤愤甩开他的手。小八送去坤宁宫，交由皇后教养。淑妃眼前一阵阵发黑，终于彻底失了气力，趴伏在了地上。几位皇子赐婚的诏谕由正和殿颁下，翰林院侍读学士王茂德之女为太子妃，刑部侍郎马三顺之女为四皇子妃，太仆寺丞武权之女为五皇子妃。这消息无异于一颗石子，彻底打破了朝里朝外的宁静。五皇子府，五皇子听完赐婚的诏谕，险些一头栽倒在地上，一把夺过小宦手里的诏书，喃喃地道：“不可能，怎么会？万岁怎么会给我挑这样一门婚事？不会的，太仆寺丞是正六品的职，管的是畜牧马匹，那是何等低下的身份，他怎么可能娶这样人家出身的姑娘为王妃？一定是弄错了。”小宦被吓得缩了缩，低声道：“殿下，这是司礼监送出来的，万不可能有错的。”五皇子踉跄几步，终究跌坐在位上，许久才抬起满是血丝的眼睛。这门婚事是谁定下的？是皇后。唯一的解释就是皇后为了报复张家和淑妃，替自己选了这样一门羞辱的亲事。小宦只能照实回答：“是万岁亲自挑选的，说是淑妃娘娘求了万岁给挑的婚事。”睿宗与淑妃那一番对话并没有流传出来，宫中众人也只知道淑妃那日去了正和殿求见万岁，带出来后便在清凉殿闭门不出，赐婚的诏谕也便下来了。居然是自己的亲娘！五皇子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呆呆坐在位上，连小宦告辞回宫的话都没有听见。他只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久久不能清醒过来。是自己的亲娘替他挑了这么一门婚事，从来没有哪一位皇子会娶六品官的女儿为王妃，更不用说是太仆寺丞这样的身份。这让他日后如何有脸面面对宗室和重臣百官，更不要说争夺储位了。有了这样的亲事，那几乎已经是不可能的了。他坐在那里许久，终于在起身之后，脚步趔趄地回了自己的书房，紧闭房门，谁也不让进，独自待在里头没有出来。坤宁宫里，郭皇后让人给八皇子做了个竹摇车，将他放在里面，上面插着小风车和拨浪鼓，看他蹬着地转来转去，咯咯笑个不停。太子怎么说？郭皇后时不时拍拍手，逗弄着八皇子，嘴里问着一旁恭敬坐着的薛墨：“这门婚事他可满意？”殿下说：“只要太子妃能受得住东宫的冷清寂寥和万般麻烦就好，娘娘看中的就是她看中的。”薛墨道。只这一句话让郭皇后眼中不禁有了泪光，她的孩子这些年受了太多的苦楚委屈，却只能忍辱负重的活着。第85章反悔。待到平复心情之后，郭皇后望着薛墨露出笑容来：“这些年多亏你一直陪着太子，帮衬着他，姨母心里都记着的。你母亲走得早，姨母这些年也帮不到你太多，如今你也大了，太子已经定了亲事，也该给你挑一门好亲事才行。”他看着薛墨俊朗的脸上微微泛起不自在的红晕，笑得更是欣慰。前一日春宴时，我瞧那沈家六姑娘就很好，模样如花似玉，性情也是。他话还没说完，薛墨蹭地站起来，急急忙忙躬身行礼：“姨母，我想起来了，太子殿下先前还吩咐了叫去镇抚司衙门办一桩差事，这可耽搁不得，先告退了。”郭皇后莫名其妙，看着他急急忙忙的样子，只得摆摆手：“罢了，你先去吧，过2日过来再与你说这件事。”薛墨连连谢恩，告退出去了，心里却是掬了一把冷汗，暗叫不好，要是被皇后定下了婚事，那岂不是真的被乱点鸳鸯谱了？可是他心里最盼着的那个，到现在还糊里糊涂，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明了他的这一片心思。薛墨刚走不久，黎阳长公主又来了，脸色阴沉沉的进了殿来：“皇后娘娘，赐婚的事要如何是好？太子他们都已经赐婚定了亲事，我身为他们姑母，却还要拖着，却是何道理？”郭皇后看他气冲冲的，也不与他计较，让人抱了八皇子出去，这才叹气道：“淑妃前一日刚在正和殿闹了一场，本打算过2日万岁气消了，我再去求个诏谕。你既然今日来了，也不必等了，我让人请了万岁过来，把这赐婚的事定下来吧。”听他这样说，黎阳长公主的心气才顺了点，耐下性子等在殿里。只是睿宗来了后，听说是为了他跟穆安胜的婚事，一口回绝了：“皇姐你年纪也不小了，虽然守寡多年，但宫中和宗室都不曾亏待你。你府里那些伺候的人，朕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但你若是要再战，也该是年岁相当老成持重的，若是与那穆大医处，岂不是给皇室添了笑话？”他看得再明白不过，若是让黎阳长公主嫁给了穆安胜，五皇子少不得又多了一份助力。
如今对张家无比防备的他，自然不会让这样的事发生。黎阳长公主没想到，才不过这些时日，睿宗的心思便有了这样大的转变，登时乱了手脚。万岁，先前不是答应的好好的，怎么就不成了？穆大他与我情投意合。睿宗冷哼一声，他不过贪图你的身份，岂是真的敬重爱慕你？皇姐你也是这个年纪了，难不成还能信了他的鬼话？这件事不许再提，你回去吧。说完拂袖而去，将黎阳长公主就那样丢在了坤宁宫里。黎阳长公主气得脸色发青，却又不敢在皇后面前发作，只能咬牙强忍着，想要起身告辞，被郭皇后拦住了，拉着她坐下，轻声细语地劝着：皇姐，你也别怨万岁反悔不肯答应赐婚的事，实在是穆家闹得太不好看了。不说先前与杜家的婚事，单单是这一回与张家二姑娘孤男寡女被当场拿住，还是衣衫不整，这样的事传到哪一家都不敢再要这样的亲事，更何况你身份贵重，不是寻常人家未出嫁的姑娘，若是真的定了这门亲事，只怕御史台都要参奏不守礼法，败坏名的。再又说那张家二姑娘，虽说张家自然是不敢与皇姐争亲事，但张二姑娘的名声已经坏了，若是不能与穆家结亲，怕也只能送去安堂里度日了。那长兴侯夫人潘氏最是宠爱这个女儿，哪里舍得她这样？虽然嘴上不敢多言，但心里保不齐会怨恨。你又何必为了穆大与张家结下这个梁子？前面那句倒还罢了，黎阳长公主听了进去，后面这个却是忍不得。他们算什么，也配与我结梁子？不过是靠着淑妃的外戚，从前就是个破落户。郭皇后忙拦着她，淑妃若是知道了，又要恼了。她又叹气摇头，我也知道皇姐你性情最是耿直，素来不肯委屈低头，可如今不如还是另外挑一门亲事吧。这燕京城里模样人品出众的又不是只有穆大，但凡再有合适的，我亲自去求了万岁赐婚，必然不让皇姐再受委屈。黎阳长公主却是心酸，可我与穆大已有情谊，如何能再嫁？只是她怎么说都改变不了睿宗的心意，只能恹恹的起身告辞走了。杜甫、薛墨难得的话少，沉默地坐在杜富贵对面，手里捏着一枚棋子，久久没有落下。杜富贵疑惑地看着他，不明白这货今日怎么回事，不怎么说话也就罢了，下棋的棋艺怎么也退步了这么多，连他这个臭棋篓子都看不过去了。贤侄，该你落子了。他忍不住提醒了一句。薛墨回过神来，将棋子落在一处，歉意地笑了笑：焦氏叔见笑了。杜富贵见他愁眉不展，不禁问了句：是为了太子殿下的婚事？薛墨心里暗暗腹诽，是为了我自己的婚事，我就快被胡乱定了亲事了。脸上只能无奈地笑了笑，是皇后娘娘有事吩咐，要见一见杜姑娘。杜富贵失望地放下棋子，吩咐人去请杜若恒，心里暗暗叹气，皇后娘娘也太过看重自家女儿了，几次三番使了薛墨来商量事情，也不知道这是好还是不好。只可惜他好不容易有薛墨陪着下几盘棋，又得作罢了。薛墨看他那样子，忙道：待见过了杜姑娘，我再陪师叔下上几局。杜富贵眼前大亮，连连点头：好，好，我让人准备酒菜，今日就在这里挑灯夜战吧。薛墨这是在考验他伪装棋术的本事，要输赢有度，又不能输得太明显，还要让杜富贵感觉不到自己棋艺差，这可真是个考验。但只要能见到杜若恒，这些都不是难事，他甘之若饴。第86章莫须有的亲事。可是到了真见着杜若恒了，薛墨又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想与他说的话像一团乱麻堵在心里，好半晌也没能吐出一个字。杜若恒奇怪地望着眼前辗转不安的薛墨，见他神色阴晴不定，好半天也没开口，好奇地问了一句：薛大人，娘娘是有什么吩咐吗？薛墨想了半天，挤出一句：娘娘说黎阳长公主与穆家的婚事已经作罢了，让姑娘放心。只是为了这一句话。杜若恒有些惊讶，但很快笑了起来：多谢娘娘挂怀，如此我们更是安心了。穆安胜彻底断了翻身的希望，杜家也就安全了。似乎是懊恼自己还是没有勇气，薛墨有些神色恹恹的，只是黎阳长公主也不会看着张家二姑娘顺利嫁进穆家，怕是还要闹腾一番，穆家日子也不会好过的。杜若恒认认真真起身给薛墨行了一礼：此番真是要多谢薛大人，还请薛大人替我给娘娘谢恩，若不是娘娘与薛大人，穆家怕是不会放过我们。薛墨忙起身让开：你看看你又来了，都说了不必如此。他不自觉亲昵的口气让杜若恒愣了愣，却还是笑笑没有多说。从杜府出来，薛墨垂头丧气，心里已经暗暗骂了自己好几遍，明明话已经到嘴边了，却还是不敢贸然开口，就怕被一口拒绝了。可他该怎么办才好？眼瞧着连太子都已经定下婚事，说不得下一个就会是他，他不能不抓紧时间，好歹也该搏一把。爷，咱们是回宅子里，还是回侯府？元宝过来问，听说夫人昨日已经从保定府回来了，只怕又会使了人来请了。薛墨顿时皱眉，让人回了，就说我在衙门里当差，这些时日都不回来。元宝苦着脸，夫人的性子怕是会亲自过来请。薛墨翻身上马，烦躁地加了加马腹，往前走了几步，忽然眼前一亮，
一把勒住缰绳，让人给侯府回个话，就说我明日回去。元宝呆住了，一会才急急忙忙也翻身上马追了上去。爷，咱们明日要回侯府。可是，薛墨看也不看他，可是什么可是？照我吩咐的去办。元宝委屈的瘪嘴，可是你平日里避着那边府里的人，就像躲着瘟神一样，怎么这回就上赶着要过去了？唉，真是爷的心海底的针，捉摸不透。永义侯府里，侯爷薛红叶坐在上位，看着神色淡然的侄子薛墨，叹了口气。前些时日，万岁召我入宫，说你带着太子殿下出去斗鸡赌狗，胡闹了大半日都不曾回宫，引得东宫属司人杨马藩去了御前请罪。万岁气的要下诏拿了你们回来，若不是我劝着，只怕你又要挨一顿重罚。你也该收心了，整日里胡闹，还带上太子殿下。他说着，脸上都是无奈和痛心。我就说过，锦衣卫那样的地方怎么能去？且不说那样的名声，咱们薛家世代清流，怎么能？他说着摇了摇头，很是不以为然的样子。一旁的侯夫人乔氏笑着开了口：好了，孩子难得回来一趟，你这还训上了，要是吓着他了怎么好？他温柔的笑容里满是和蔼，向着薛墨道：你叔父自来是这个性子，你别往心里去。这一回我和你大兄从保定府回来，给你带了不少土衣，回头让人给你送过去。他说着，脸色却是一暗，很有几分伤感。这才走了几月，回来才知道你搬出府去了，也不知道是怎么了。可是府里有什么不顺心的，你与神母说说，神母替你安排妥当就是了。你这样，我这心里不好受。薛墨始终淡然坐在一边，对着语重心长恨铁不成钢的叔父，还有一旁满脸难过慈爱的神母，完全不为所动。等他们说了好半天，终于不再开口了，薛墨才抬起眼来：我要定亲了，想请叔父神母帮着安排照应。定亲了？他这一句话把还在叹气的薛红叶和满脸难过的乔夫人给惊得愣在原地。定亲？是与哪一家？如何先前不曾听说过呢？乔夫人先回过神来，连忙开口问道。薛墨大大方方地说着：是昨日皇后娘娘召我入宫问话，说是在宫宴上替我相中的，我想着这事还是要长辈帮着操办才好，特意回来请叔父和神母出面替我张罗张罗。哎呦，这可是好事啊！乔夫人好半天才说着这一句，脸上的笑容都有些说不出的奇怪。薛红叶耷拉着眉毛思量了一会，可知道是哪一家的姑娘，也好让人打听打听去。薛墨大大咧咧地将身子歪在圈椅里，娘娘不曾细说，我那惠子赶着当差，急着走了，不如明日我入宫再去问问。胡闹，婚姻大事也该是长辈来安排。薛红叶斥道：这是让你神母去打听就好，你好好去当差，怎么能为了这些事分心？薛墨望着他们夫妻两个，露出一丝笑容来：那就有劳神母了，待日后成了大礼，我再好好谢过叔父和神母。乔夫人嗔怪着：这孩子，一家人怎么能说两家话？本就该我替你张罗的，要不是去保定府这几个月耽搁了，早就给你议亲了，如今倒还让皇后娘娘费心。该说的说完了，薛墨也不再客气，起身来告辞，衙门里还有差事，就不叨扰叔父和神母了，等神母这边有了消息，再使了人与我说就是了。乔夫人哀两句，心思都在定亲这件事上，就没有再留着他吃饭，也忘了要让他搬回来的事。待他走了，薛红叶脸色阴沉坐在位上，还是乔夫人先开了口：这可怎么好？皇后娘娘替他相看了，咱们倒是疏忽了。你想法子让人打听打听，到底娘娘看中的是哪一家，先别惊动了娘娘，不然若是不妥当，也没有转圜的余地了。薛红叶道：若是不合适，也好再想想法子。第87章，军心莫测。长兴侯张延在政和殿门前等着召见，只是已经等了1个多时辰了，政和殿里进进出出好几波朝臣，还是没有轮到他。他站得小腿肚子发软，满头大汗，却还是不敢怠慢，只能忍着。刘公公，万岁何时能召见我？我已经等了1个多时辰了。终于看见御前大太监刘怀从殿内出来，张延忙迎上去。刘怀看见他，笑嘻嘻的行礼：是长兴侯爷啊，万岁方才还问起您来，稍等等就该请您进去说话了。张延顿时松了口气，却忙又塞过去一个金锭子：五皇子的婚事，还请您指点指点才好。他再明白不过，若是说这宫里只有一个人能知道圣意，那就非眼前这位莫属了。自从给皇子赐婚的诏谕颁下来这几日，长兴侯府里已经如同热锅上的蚂蚁，乱成一团了。想要入宫向淑妃打听打听情况，可是递了几次牌子都没有消息，而再去五皇子府也是吃了闭门羹，让他们实在是一头雾水，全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刘怀也没有退让，笑着将金锭子揣进袖子里，才低声道：八皇子在店里呢，这几日都是在这边西暖阁里住着。张延一愣，旋即回过神来，欣喜若狂。这么说来，万岁是定了心了，所以才会给太子赐婚五品的侍读学士的女儿，可是五皇子。他又想明白了，若是万岁真的主意八皇子，那么太子和五皇子便都是障碍，自然也不能养虎为患。想到这里，他的心砰砰直跳。只要八皇子日后登上帝位，张家便再不是可以任人拿捏的了。
何况八皇子年幼，日后少不得要仰仗长兴侯府更多。他脸上的笑容是止也止不住，让刘怀都看在了眼里。到了他进殿去，果然看见睿宗正抱着八皇子，哄着他学拿笔。只是那只小手哪里学得会，只是一把攥着毛笔摆弄着，也不松开，逗得睿宗哈哈大笑。看见他进来，便摆摆手：“你瞧，这孩子就是聪明，我教他学提笔，他倒是有气力，攥住了连我都拿不动。”张岩看在眼里，喜在心里，连忙附和：“正是如此，八皇子虽然年幼，但极有天赋，身消万岁。”睿宗眼中的笑意淡了几分，但仍然点了点头，笑着道：“这2日淑妃身子不大好，太医要她静养着，小八就在朕这里住着。你是他舅父，平日里也过来瞧瞧他。”听完这一句，张岩更是将心头大石彻底放下，连连称是。待八皇子终于松开毛笔，咧开嘴哭起来，睿宗才将他交给了乳娘，这才转头与张岩道：“黎阳皇姐来朕这里哭诉了一番。”张岩原本欢喜的心登时又提到了嗓子眼，连忙要跪下去，被睿宗唤住了。原本该重罚张家，连淑妃都要被你们连累了，只是看在小八的份上，还是给你们留一点脸面。过2日会让穆家使了人去你府里抬了人过府，只是不能为正妻。张岩头昏脑胀，好一会才明白过来，是要让女儿给穆大做妾。可是黎阳长公主会答应吗？皇姐怕是要伤心许久，朕会好好跟她说，再给她赏赐几个人，这桩婚事只能作罢了。张岩忙谢恩，却又不明白，既然如此，为何不让女儿嫁给穆家做正妻？他壮着胆子想要求个恩典，却被睿宗冷冷逼视。皇姐终究是身份贵重的长公主，你张家与她抢了这门婚事，没有问罪，已经是格外开恩了，还敢妄想正妻之位，吓得张岩一个趔趄，又扑通跪下了，连连求饶。待到张岩出了殿，已经是一脑门子冷汗，急急忙忙出宫去，要与父亲商量之后扶持八皇子的大事。他走后，刘怀小心翼翼进来，看着低头翻看奏章见本的睿宗，从袖子里摸出那锭金子，放在了御案上。这是长兴侯赏给奴才的，请万岁过目。睿宗抬眼看着那锭黄澄澄的金子，脸色慢慢冷了下来，出手真是阔绰，连你这个伺候人的老东西都给这样重的赏赐，更不要说其他人了，只怕连朕都比不上张家人的排场。刘怀战战兢兢：“万岁，赏了你就好好收着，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可都知道。”睿宗问得云淡风轻，刘怀却是听得心惊胆战，连忙道：“奴才方才就是照着万岁的吩咐回的话，绝不敢有半点私心。”睿宗摆摆手，让他退了出去，自己却是冷冷望着御案上堆积如山的奏章。八皇子年幼，他要做长远之计，张家还不能彻底除掉，且先留着吧。正和殿这边的压抑气氛并没有影响到坤宁宫，这边厢皇后正带着几位老王妃挑选着衣料首饰样子。这个好，瞧着样式就觉着精致，又是嵌八宝的，寓意也好。素王妃挑出一个首饰的样子，夸赞着：“白玉童子献寿桃，多喜庆。”一旁的庆王妃笑了：“这是为太子大婚挑首饰一料子，你倒好，挑了个献寿的，真是不应景。”他左看右看，倒是看中了一只掐丝红蓝宝重瓣花挑心，正中的鸽血红足有拇指盖大，贵气逼人。你倒是真不客气，皇后娘娘恩赏，让咱们挑衣服首饰，你倒像是来吃大户的。素王妃不忘奚落回去，众人大笑起来。郭皇后挑了2块衣料，便不再动手了，让宫女们把衣料首饰的样子都摆在了王妃们面前，难得皇嫂们喜欢，随意挑就是了。这些都是宫外实心的样子，我瞧着也是不错，比上衣局那些板正的老样式好多了。一旁的穆王妃翻看着衣料，这是哪一家铺子的？样式真是不少，回头我也让人去订。郭皇后笑着唤了杜若恒到跟前，杜家铺子的，这就是女东家。这下大家都不住地打量起杜若恒来，是杜侍郎府上的姑娘吧？果然好模样，这铺子也是你打理的？杜若恒含笑答着话，不卑不亢，落落大方。几位王妃原本对他还颇为感兴趣，只是听说他与穆家那桩没做成的婚事，又听说他亲自打理府里的田庄铺子，也就不再多问了，夸赞了几句也就作罢了。毕竟谁也不愿意娶个再嫁之女，何况又是从商，说起来终究是不好听。郭皇后却是不理会他们，只是笑着道：“杜家铺子素来也是为宫中采办，这一回太子和小四小五的婚事，我也让他们帮着采买。你们各府上嫁女娶媳妇要什么，也只管从他那里安排就是。”第88章招婿和娶妻。待到王妃们都拿了赏赐，起身谢恩告辞后，郭皇后将杜若恒留了下来。我以为你会要点别的赏赐。郭皇后看着他，喟然一叹，毕竟女儿家的名声要紧，这样的事还是让家里管事帮着打点更合适。你现在重要的是再说一门好亲事，安安心心有个好归宿。杜若恒在他身边坐下，挑出了2块衣料样子来，这块料子端庄大气，颜色也鲜艳，给娘娘做件对开立领的被子最合适。那个做18副香裙，如今燕京城都已经实行24副的，可我总觉得不及18副的瞧着好，料子太琐碎，显得花哨。与宫女说完这个，
他才认真的抬头望着郭皇后：“娘娘，这件事在我这就是顶顶重要的了。我父亲膝下只有我一人，虽然家境尚算殷实，但他一人孤苦无依，我心里总是放心不下。先头嫁给穆大的时候，我想着都在燕京，那边也是名门望族，怎么也能帮衬赵福家中些许，却不想他家打的是吞皮吃骨的主意，不但要贪了我的陪嫁，连杜家的家财也都不肯放过。就是知道我一旦嫁进去，就只能由着他们摆布了，这也是身为女子的无奈。”他慢慢说着，也在慢慢回想着自己前一世的种种。那位无可奈何的穆大夫人，倾尽所有，连累老父，只是想在穆家有立足之地，盼着穆安胜能温柔以待，可惜终究举身投了熊熊烈火。郭皇后听他说的，也是心酸难忍，这样的话在他心里何尝不是千回百转。当年的睿宗只是先皇膝下最不得看重的皇子，是手握兵权的郭家一点点将他扶起来，为他披荆斩棘，烫出一条血路，扶着他成为了九五之尊。他当初情深意重时，也口口声声应诺，此生定不相负。诺言还在耳边，他却已经对郭家起了戒备之心，连同他们的亲生的儿子都要猜忌，将张氏那样的愚蠢狠毒之人留在枕边，就是想要制衡他。这些年，他宁可退避昆宁宫不出，不是因为惧怕，也不是因为懦弱，而是他不屑。郭家人可以血染沙场，可以埋骨边疆，唯独不能囿于囚笼，困于私情。张氏虽然可恶，但始作俑者却是郭家亲手扶持起来的君王，他要拿郭家当垫脚石。你打算不嫁了？郭皇后沉默一会后，开口问道。杜若恒想了想，笑了起来，实在不成就招婿吧，父亲大约会很欢喜，有人陪他喝茶下棋了。说到这，他突然想起了薛墨，每一次薛墨过去都是陪着杜富贵下棋，也不嫌弃他棋艺差，时不时输上几局让他高兴高兴。到后来，杜富贵甚至会吩咐人早早准备好珍藏的好茶，就等着薛墨过去。若是招个夫婿能像薛墨那样。他回过神来，脸上不由得红了，这是胡思乱想什么？怎么会想到薛墨去了？赶紧收拾心神，不敢再多思量。永义侯府，乔夫人把打听来的消息一五一十与薛红叶说着，是沈家六姑娘。春宴那日，皇后娘娘就拉着她不放，赏赐也给了独一份。原本以为是要给太子选太子妃，谁知道竟然是帮着燕玲的孩子打听的，还叫了她去昆宁宫问起来了。薛红叶惊愕不已，沈家姑娘，沈玉堂的女儿。万岁有意让沈玉堂入阁，原本是主意我的，但我婉拒了万岁，举荐了沈玉堂。他语气沉沉。乔夫人害了一跳，侯爷怎么会？入阁拜相几乎是人间富贵的极致，手中掌握着朝中大权，一人之下，万万人之上，就是宗室勋贵这些世袭爵位也比不得。薛红叶怎么会拒绝？薛红叶苦笑，太子少妇与阁臣只能选一个，薛家三代帝师的美名断不得，我只能拒绝了。睿宗与他说时，就是轻描淡写的语气，让他自己好好思量。薛红叶怎么会不知道是什么意思？若是自己敢舍了太子少妇，而选择入阁，只怕睿宗会认定了他就是功利熏心，不但不会再信任他，怕更会从此再不用他。他没得选择，只能举荐了睿宗早就看中的沈玉堂。乔夫人一阵气闷，只能咬牙道：“那可怎么好？若是让他娶了沈家女，日后这侯府还能有侯爷与我们一家的容身之地？”薛红叶皱着眉，万岁对他十分看重，前些时日他带着太子私自出宫胡闹，回来也不过是被训斥了一顿，甚至都不曾按照宫规处置。只怕这样下去，不要多久，万岁就要下诏立他为永义侯世子了。乔夫人登时红了眼，用手绢捂着脸：“那继儿怎么办？侯爷你操劳这么些年，在万岁跟前也是得用的，难道就这样把一切又给回他？那我们的继儿岂不是要跟着受委屈？这些年来，继儿样样用心，事事仔细，就是为了日后能够继承爵位，不坠了永义侯府的名头。可他呢？他整日胡闹厮混，一心跟着太子身边，全然不顾万岁的心思，就不怕有一日薛家被他连累的家破人亡吗？”薛红叶听得烦躁，起身踱步：“你以为我不知道吗？我也知道咱们的继儿才是最合适的人选，我当然也想把爵位交给继儿。可是当年万岁就已经有意将爵位给他，我只能照着这意思替他安排打点。”乔夫人抹了一把眼泪，恨恨道：“不管怎么，他不能娶沈家姑娘，不然有了沈家的帮衬，他日后岂不是要翻了天去？这爵位更是留不住了。”薛红叶坐回位上，如今是皇后有意给他定下这门亲事，岂能随意拒绝？终究皇后是他姨母，就是越过我们操心这个，也找不出理由回绝。乔夫人坐在那里思来想去，忽然眼前一亮，低声道：“那若是他已经定了亲事了呢？只要薛墨定了亲，就是皇后看中了沈六姑娘，也没有理由退了亲再定，那么这门亲事只能作罢。”薛红叶没好气地说：“上哪找合适的亲事去？他整日里没个正经，当差也不过是应付了事，又与太子走得亲近，这燕京城里有头有脸的人家，谁敢把女儿许给他？光是与太子亲近这一桩，就已经成功劝退所有人了。毕竟日后搞不好是吵架灭族的大事，谁家也没这个胆子。”第89章。
做妾的委屈。乔夫人却是把心一横，总会有愿意的，我就不信整个燕京还挑不出个合适的来。薛红叶没有阻拦，只是补了一句：宫中万岁和皇后都盯着他的婚事，你行事要谨慎些，不可拖延太久。皇后已经动了这心思，怕是不会等太久了。乔夫人说干就干，急急忙忙让人去满燕京城打听，哪一家的姑娘正是适龄待嫁，又愿意与薛家结亲。只是连着打听了好几家，原本听说与薛家结亲，对方都是欢欢喜喜的，可一听不是薛大爷是薛二爷时，又顿时泄了气，客客气气的拒绝，将媒人打发出去了。就这样找了几日，一点眉目也没有。乔夫人越发着急上火，再这样找下去，不用皇后想起来，只怕要给薛墨说亲的消息就要传到宫中去了，她实在是等不得了。夫人，还要再去打听吗？江婆子是燕京城里有名的媒婆，一副好口舌，宗室勋贵和官家府邸都是请她做的媒。这一回也是乔夫人花了重金请她来给薛墨挑一门亲事的。乔夫人咬牙去，无论如何要把亲事定下来，哪怕家底薄些，多加些彩礼也使得。江婆子答应着，又忽然想起义庄一般，照我说，夫人何不想想在嫁之女？这些府里的姑娘们都是娇生惯养，如珠似宝，舍不得许。可是和离在家的就不一样了。且不说娘家巴不得早日再嫁出去，就是日后进了门，也只会更乖巧柔顺。乔夫人眼前一亮，但很快又叹了气，这怕是不成，老二还未娶过妻，万岁和娘娘不会答应的。她说着也没了耐心，摆摆手，你且先去打听，有消息再来回我吧。长兴侯府里，张玉兰红肿着眼坐在床榻上，听着潘夫人的话，虽然是妾，但也还是给了体面的，是上族谱的贵妾。若是能生下个一儿半女的，我让你父亲去求淑妃娘娘赏个恩典，抬了做平妻。他说的自己也是又气又痛，张家的嫡女居然要给破落户穆家当妾，这简直就是奇耻大辱。可又能有什么办法？自家女儿闹出的丑事已经满城皆知，哪里还有脸去争长短？只能打落牙往肚里咽进去。张玉兰却是不能理会这些，她哭得泪流不止。母亲，为何要我做妾？我不做妾，凭什么这样委屈我？潘夫人气得心肝疼。为什么？你问我为什么？你与他私会，还闹得人尽皆知，如今能让你进穆家，已经是万岁开了恩，看在张家和你姑母的面子上，不然早就要把你送去安堂落发为尼了。你知道穆大原本要与谁定亲吗？他要上黎阳长公主的，因为你坏了赐婚，黎阳长公主如今是彻底恨上咱们张家了。他气得直喘粗气，抚着胸口好久才缓过劲来。你若是不想当妾，那我就只能让人送了你去静心安了，日后也别想再有回来的一天。张玉兰哭得不成样子，然而终究是不能改变现实，她只能哭哭啼啼哀求潘夫人给自己多带些物品过去，毕竟穆家如今的境况可不好，她素来娇生惯养，哪里能吃那些苦头。潘夫人这会子心才软了下来，红了眼眶。你就放心吧，你父亲与我商量过了，给你换好银票子，夹在庄刊里带过去，只是这些是你的提己，也是你日后的依仗，你万万不可胡乱用了，自己小心着些。那妾是不需要陪嫁的，只因为妾室原本就是半个下人，日后吃用全部仰仗主家，也就没有地位可言。日后张玉兰去了穆家，说不得要受多少委屈，明里暗里要吃多少亏，是她这个娇养的嫡女不能体会到的。可惜潘夫人如今就是想教也来不及了，只是她教不了，很快就有人来教了。宫里使了人来长兴侯府，说是皇后娘娘赏的恩典，特意使了来教张二姑娘做贵妾的礼数。待潘夫人带着张玉兰来了花厅，看见的正是坐在里面吃着茶脸色冰冷的黎阳长公主。母女二人顿时脸色一变，神色慌张的行礼拜下，长公主殿下。张玉兰心里更是砰砰直跳，她可是清楚了，穆安胜原本要娶黎阳长公主的，如今因为她才作罢，长公主这次来只怕是来者不善。黎阳长公主也正盯着她，嘴角微微弯起一抹毫无温度的弧度，奉皇后娘娘之命来教张二姑娘规矩礼数，也是你们长兴侯府的体面，别的府上的姑娘们可没有这样的恩典。这样的讥讽让潘夫人身子不禁晃了晃，艰难地堆了笑，多谢长公主殿下。黎阳长公主也没有再多说，只是让身后的妈妈们上前将张二姑娘带到跟前来，好好的教导起来。这群妈妈都是宫中的老人，久在贵人们跟前伺候，自然最有眼力，知道长公主与这位张家姑娘结怨颇深，下手自然也不会留情。不过片刻功夫，张二姑娘的哭喊声就止不住的传来。潘夫人心疼女儿，还是忍不住开口求情，却被黎阳长公主一句话给打断了。你们以为打了皇家的脸就可以平安无事的算了？这样的教导以后还会有很多。我与穆大虽然不会成婚了，但穆家休想再娶第二个。至于你女儿，我会帮她好好照看着的。那股子阴狠怨毒让潘夫人惊得呆在那里，满脸惊恐之色，都忘了掩饰。同样在挨收拾的还有穆安胜的三个女人，春姨娘和秋姨娘被罚跪在回廊上，云锦绣则是跪在雪地里。李妈妈冷冷扫视着他们，你们打量着长公主赐婚的事不成了，就以为能够翻天了，还想着这里可以由着你们拿瞧？长公主吩咐了，就算不成婚，穆大爷的内院也休想有别人能插手，更何况
你们这几个贱人！李妈妈一字不漏地传达着黎阳长公主的话，今日就要让你们好好知道规矩是什么，彻底断了你们妄想的念头。从五皇子府出来，灰头土脸的穆安胜踏进门，看见的就是这副情形，一时间更是烦闷难当，调转身头也不回地走了。第90章，后悔了。他与黎阳长公主的婚事是不成了，这个消息也传到了穆家。穆志峰当场两眼翻白，又躺了下去，再醒过来，彻底说不了话了，口角歪斜，咸水流了一身。宋夫人也软倒下去，送回去就下不了榻，病得又重了许多。看看如今的穆家，连最后的希望都没有了。五皇子那边定下的亲事，居然是从6的太仆4成之女，这样的诏谕让五皇子连同一干幕僚从属如同被泼了一盆冰水，心凉了大半。他更是茫然不知所措，难道辛苦谋划这许久都是一场大梦？不知怎地，他又想起了杜氏，那个眼睛中有流光清泉的女子，听说郭皇后十分欣赏她，几次召她入宫觐见，又听说杜家的生意如今都是她打理，铺子上的生意比之前更好了许多。她究竟是个什么样的女子，总能让他一次次惊奇？当初怎么会把她当成一个蠢钝无知的妇人的？穆安胜分明感觉到心里的懊悔一层又一层重重积压着，让他喘不过气来。对，去找他，承认自己的鲁莽无知，承认自己心里有他，求他回来，一切就会好起来了。有他在郭皇后面前美言，总还能有转圜的余地。穆家有了杜家的扶持，也能安然度过这些事，也不用再与黎阳长公主那个老女人纠缠，内宅也能安宁了。想到这里，穆安胜如同抓住了最后的救命稻草，心中狂喜，脚步飞快地向着府外去了，叫过随从牵来马，翻身上去杜家。他的心情急切，恨不能立刻就到杜府，求了杜富贵的答允，接了杜若恒回去。只是刚到杜家门前，就被下人拦住了。老爷吩咐了，穆家的人一概不让进。穆安胜俊脸涨得通红，高声道：“我与杜家姑娘结了亲，为何不让我进去？还不速速去通禀？”外边闹得实在有些不成样子。杜富贵愤愤出来，盯着穆安胜：“穆家与我们早就没了瓜葛，你怎么还有脸再登门？”穆安胜此刻心里却是像揣着一盆熊熊的火，急急忙忙扒开人群，到了杜富贵跟前：“岳丈，你让我见一见恒娘吧，我有些话要与她说。”杜富贵气得连连摆手：“快赶出去！居然还敢上门纠缠，这是想坏了我们家的名声吗？”穆安胜如今已经打定主意，只想求了杜若恒回穆家，就算是被杜富贵怎样羞辱，也都顾不得了。他一脸诚恳：“岳丈大人，先前是我的不是，怠慢了恒娘，如今我知道错了，只求岳丈大人饶了我这一次，日后绝对不敢再有半点轻慢之心。”这就将恒娘接回去，好好对她。杜富贵的脸上的肉都在抖，恨不能将眼前这个无赖打杀掉。偏偏穆安胜带来的人有2把子力气，在门口纠缠不清，惹得左邻右舍都打开门来张望。滚！我们与你们穆家连婚书都还了回来，彻底了断了。你还敢上来胡说八道？今日我就要报官问你个诬陷惹事坏人名声的罪。只要岳丈大人肯让恒娘随我回去，就是去了衙门里挨板子，我也愿意。就在门前乱成一团的时候，杜若恒使了人来，在杜富贵耳边说了几句。杜富贵这才悻悻地叫人收了手。恒娘让你进去，有话当面说个明白。穆安胜恍若看到了希望，杜若恒肯见他，必然是愿意回头了，愿意回到穆家跟他好好过日子了。他整了整衣袍，向着杜富贵抱拳：“多谢岳丈大人。”这才昂首阔步往里面进去，把杜富贵呕得几乎想吐血，好半天才忍着气也回身进去。他得盯着这个无耻之徒，不能让他伤了恒娘。走了2步，忽然想起来，转身吩咐仆从：“快去镇抚司衙门，请薛大人过来。等薛墨来了就好了，穆家人绝对不敢再胡闹。”他却没有发现，如今只要有事，第一个想起的就会是薛墨。在他的感觉里，薛墨已经如同自家人一样亲近了。穆大爷又有何事？这样隔3差5来杜家闹一闹，是因为穆家如今没有银子使了，想起来这边打秋风。杜若恒坐在位上，冷冷淡淡的说着，眼中的不屑懒得掩饰。穆安胜俊脸微微泛红，但很快起身，深深作揖拜下：“恒娘，我知错了，先前是我糊涂，把你气得回了杜家。如今我特意负荆请罪，求岳丈大人和你原谅一次。”杜若恒失笑：“这是怎么了？难道是因为赐婚不成，不能上长公主了？穆大爷发现没法子了，所以又打起我这的主意了？”他可没有半点要替他遮掩的意思，只因为对穆安胜太过了解。他若是顺风顺水，是无论如何想不起杜家来的。就像前一世他依靠五皇子一路高升到了2品吏部尚书，风光无限。那时候杜家不过是他的踏脚石，鞋底灰尘一般。杜富贵病死的时候，他都没有过来看一眼。如今这副模样，不过是因为落魄到走投无路了，想起杜家这块肥肉来了。不是，赐婚的事不是我想要的。穆安胜连忙解释，他现在想起黎阳长公主那张老脸，还不由得哆嗦。我也是无奈，如今总算是过去了。他抬眼望向杜若恒，只是我也想明白了，先前你在穆家的时候，是我糊涂了，不该把云锦绣接回来。我只是看他可怜，父亲获罪发配，他寄住在舅父家中，实在是身世凄凉，
才想着帮他一把。他叹息着，没想到惹出来这许多麻烦，还让你伤了心，与我闹得生分了。杜若恒噙着那丝冷笑看着他，所以你现在打算怎么办？穆安胜连忙道，我这就让人把他送到庄子上，日后他就留在庄子上，不会再回来，也不会让你见着心中不舒坦了。原来这就是当初的情深意重。杜若恒不知道该笑还是该哭，前世的他那样羡慕云锦绣，羡慕他拥有穆安胜的温柔专注，羡慕他们间谍情深，甚至曾暗暗期盼着能分一点点给他，他就心满意足了。可现在看来，原来也是个笑话。他就这样毫不犹豫的要把云锦绣送去庄子上，可见也并没有那样的深情。第91章，都想见见杜姑娘。他望着眼前的男人，终于对他连最后一点尊重都没有了。你来杜家就为了跟我说这个？穆安胜愣了愣，连忙又道，日后穆家都交给你打点，母亲不会再插手了。过些时日，父亲就要人送了他去奉天府的老宅里住着，不到年节是不会回来了。只要你跟我回去，什么事都好商量。他放低了声音，眼中满是希冀的光芒，望定了杜若恒。穆大爷，你这可真是……杜若恒再也忍不住了，笑出声来。你可还记得当日让你们送回裴家的银子和婚书时候，就已经说明白了，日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我们早就跟你们穆家断了来往，若是要说后悔，也该我后悔，后悔当初拼死也不该嫁去那个烟杂地虎狼窝。他说着起身就要走。你快走吧，别脏了我杜家的地方。穆安胜没想到自己温言软语做小伏低，杜若恒丝毫不买账，更是如此逼视羞辱他，登时脸涨得通红，咬牙狠狠唤住他。你何必闹得如此？虽然婚书退还了，婚事也作罢了，但你终究是进过穆家的门，在旁人眼里就是在嫁之身。你以为还能嫁个什么样的人家？至多就是给人做田房，或是嫁个寻常人家，吃苦受累。只有我不嫌弃你，还愿意接你回去，你就该知足了。别闹得大家脸上都不好看。杜若恒停住了步子，回头望着他，目光冰冷如雪。这个就不劳穆大爷操心了，我便是一辈子不嫁，也绝不再入穆家的门，免得与豺狼为伍。说完，头也不回出了花厅走了。穆安胜倒是被他镇住了，站在那好久也没有开口。杜富贵被穆安胜方才的话气得心窝子疼，怒喝道：人呢？还不快把这龌龊东西赶出去，再让人去顺天府报官，就说穆家无赖上门胡闹，当初可是在顺天府写了结书的，这事他们要好好管一管。我来管管吧。这当儿薛墨大步进来，身后带着好几个锦衣卫服侍的随从，大步上前将穆安胜围得死死的。杜富贵见了他，顿时松了一大口气，连忙上前：贤侄，你来得正好，穆家这群无赖又上门闹了，他居然还敢提出要接恒娘回去，还管我叫岳丈。呸呸！说一说杜富贵都觉得晦气，连连吐唾沫。薛墨脸黑得像锅底，上前两步望着脸色微微发白的穆安胜：上一回我警告过你，不要再来招惹杜家和杜姑娘，看样子你没往心里去啊。穆安胜的手在不由自主地哆嗦着，他上一回被请到镇抚司衙门的刑房里去，虽然没有动刑，但是好好参观了一番行刑的过程，那场景已经让他留下严重的心理阴影。如今再看见薛墨盯着自己，感觉就像是被吃人的饿狼盯上了一般，说不害怕是不可能的。我与杜氏有婚约，我来接他回去乃是常情，你一个外人凭什么管？他说话都有些磕巴了，不利落的说完了，身子更是往后缩了缩。薛墨冷笑，果然嘴硬，这一回让你见识见识嘴硬的下场。他扬了扬下巴，身后的随从们一拥而上，把穆安胜连同他的随从一股脑全部架着出去了，全然不理会穆安胜的叫喊和喝骂。看着一下子清静了的花厅，杜富贵顿时舒了一口气，笑了起来。还是贤侄有办法，这样的无赖真是打也不好打，骂也骂不走，唯恐闹得大了，反而害了恒娘。薛墨这会子却是一脸正色：师叔，我有要紧事要与你商量。杜富贵一愣，被他那样严肃的神情搞得有些心慌。哦，那坐下说吧。让人沏了上好的茶，坐在桌案边，战战兢兢开口：是有什么大事吗？你只管说，我能做的定然不推辞。搞得薛墨有些啼笑皆非，想着自己的来意，忙道：不是，是穆家这件事，怕是不好了结。杜富贵瞪大眼：不是已经了结了吗？他们已经送回了婚书，又把银子赔了，日后也不会再有来往了。薛墨叹气：本该如此，只是师叔你看，穆家人怕是如今不想轻易作罢了。先前穆大要上长公主，穆家也要跟着沾光，日后好歹也是皇亲国戚，自然不愿意与杜家有任何瓜葛，宁可掏出1万多两银子也要了断了。可现在赐婚的事不成了，穆大又招惹了张家，奉召那张家女为妾。虽然是纳妾，但这是张家人的耻辱，日后也绝不愿意旁人提起，所以这更是结怨了。穆家没有攀上长公主，还惹了张家，日子自然更是不好过了。他们只能另外想法子。思来想去，自然只有杜家最好拿捏，何况又想起拿了1万两银子给杜家的事，哪里会轻易作罢？今日穆大才会厚着面皮来求和。
杜富贵嘴唇都哆嗦起来了，他们又说话不算话了，还想着要打恒娘的主意，这可不成，万万不成！杜姑娘如今虽然回了杜家，可只要1日未嫁，怕是1日都会被穆家惦记着，想尽法子也会把她弄回去，不然杜家的陪嫁怎么能交回他们手里呢？薛墨眼中满是厉色，这些不是他杜撰出来吓唬杜富贵，是他让人暗中保护杜家发现的。穆安胜不但自己登门来求饶，更是使了人打听平日里杜若恒去铺子上时走的是哪条路，用心实在是险恶，那可怎么办才好？杜富贵心乱如麻，他虽然也是五品官职在身，但终究是甚少在官场走动，与这些勋贵世家比起来，实在是势单力薄，唯恐保护不了自己的女儿。薛墨叹了口气，我已经使了人在杜府附近暗中保护，也与顺天府、武城兵马司打过招呼，让他们仔细留意附近的动静，只是这终究不是治本的办法。杜富贵看着他，那你说该怎么好？此时的薛墨心跳若狂，但面上瞧着还是云淡风轻。我想见一见杜姑娘，问过她才知怎么办好。第92章，答应还是不答应？又要见恒娘？杜富贵就是再迟钝，也发现不对劲了。他疑惑地望着薛墨，什么事要与恒娘说？难不成恒娘能有法子？薛墨笑了笑，法子是现成的，得看恒娘答不答应了。杜富贵只好让人再去请女儿，心里泛起了嘀咕，今天这一个两个的都是要见恒娘，有什么事不能跟自己这个一家之主说吗？杜若恒见到薛墨的时候，只当是为了方才穆安胜的事，笑着向他道谢，每一次都要劳烦薛大人，实在是过意不去。薛墨却是怔怔望着他，杜姑娘，有一件事我想与你商量，是娘娘有吩咐，还是穆家的事？杜若恒没有察觉到有什么不对，自然而然地问道。薛墨却是脸认起身，向着杜若恒一揖，是我有事想求杜姑娘帮一帮，还请姑娘不要推辞。有事要请自己帮忙？可是自己一个未出阁的女流，能帮上她什么忙？杜富贵也好奇，竖起耳朵，瞪大眼睛望向这边，谁料薛墨转身向他又是一揖，是叔，此事怕是不便与第三人知晓，可否请您回避一二？居然连他都不能听，薛墨这是拿他当外人了。亏得平日里是叔长是叔短，陪着下棋陪着品茶，现在有事要帮忙了，倒把自己撇在外边了。杜富贵起身瘪着嘴，那我去书房吃茶去。有好茶也不请薛墨过去了，实在太气人。直到他走了，薛墨才微微松口气，望定杜若恒那双清澈的眼睛，杜姑娘应当知道我的处境吧。小半个时辰后，薛墨才从穆家告辞出来，脸上说不出是喜是忧，脚下也像踩了棉花一般，深一脚浅一脚，连元宝送上来的马鞭都忘了接住。他这会子脑子里满满都是杜若恒最后那句话，此事容我再想想吧。再想想，再想想，就是没有拒绝，还有转圜的余地。他心里那点欢喜飞快的滋生长大，杜若恒的性子他还是知道的，若是真要拒绝，绝不会留下任何余地，在他开口的时候就回绝了。现在他说要想想，那就是再找一个理由说服自己。想到这里，他顿时乐开了花，高兴地将马鞭子甩出个鞭花，转头与元宝说，叫人去置办一处大宅子，再请泥瓦匠好好粉刷一番，里面物件家具都要添置上好的。他想起在杜家看见的一水紫檀木的桌椅案几，要紫檀的，让他们好好挑，不许马虎。元宝看着他，像看到什么奇怪的事一样，咱们才置办宅子没多久，怎么又要置办了？现在的宅子不也挺大的？薛墨的书房、卧房和前院十分宽敞不说，就是元宝和吉祥他们也是一人有一间下房，比在永义侯府住的自在的多。薛墨摇头，你让人去办，尽快给我回话。那宅子虽然也不小，但是娶亲之后多了杜若恒和陪嫁的人，就显得有些不够用了。他可不愿意让媳妇住在小门小院里受委屈，自然是要置办大宅子才好，还得准备彩礼，不能少了，这得请长辈帮着张罗才行。薛墨又烦恼起来，自己哪里还有什么长辈？永义侯府那两个不算，思来想去，还得进宫求皇后娘娘帮着想想才好。说干就干，他片刻也不耽误，调转马头就往朱雀大道上去了。杜府里，杜若恒也是心事重重地坐在小榻上，心里始终在想着方才那一幕。薛墨那样望着他，我想请姑娘答应我的求亲。他说婚姻之事本该是长辈做主，但他实在不愿意连娶亲都受人摆布，想自己做主定下一门亲事，娶一个自己想娶的人，不为了旁人的算计，也不为了别的打算，只想夫妻白首恩爱到老。可是为什么会挑中自己呢？杜若恒心里纠结得像扯不开的麻团，不知该做什么好，只能一遍遍将方才薛墨的话回想着。杜姑娘从穆家那样的地方出来，自然是不愿意再轻易许人，只是眼下的情势怕也是不容易，穆家攀不上黎阳长公主，自然又会想起那1万多两银子和你的陪嫁，必然不会轻易善罢甘休。何况朝中局势如今日渐复杂，想来过不了多久就要起变故。杜家与姑娘虽然不愿意卷入当中，但已经是身不由己了。我想护姑娘与杜家周全，还请信我的诚意。杜若恒那时候已经彻底愣住了，回过神来，脸上绯红一片，不敢望向那双热切逼人的眼睛，
只能别开脸去。薛大人，此事容我再想想吧。说罢，逃也似的起身，快步就要往外出去。他真的不曾想到薛墨居然想要向他求亲，他想娶自己。可是他一个刚与穆家断了婚事的人，娘家也不是高门贵户，怎么能与他在一起？身份地位全然不配。想到这里，杜若恒心里有些说不出来的滋味。即便当日面对穆安胜，他也不曾有这样的感觉，偏偏想起薛墨来会是这样。可是薛墨却与他说，一定会让长辈出面来杜家求亲，这怎么可能？永义侯府怎么可能会答应这门亲事？胡思乱想了大半日，杜若恒身上懒懒的，索性连饭也不用了，留在房里翻着画本子，想要分散自己的心思，倒是把杜富贵给吓了一跳。怎么不肯用饭？这是怎么了？杜富贵听下人禀报，连忙起来要往杜若恒的院子去，可是病了，去请郎中没有？丫头忙摇头，姑娘说身子没什么不好的，只是有些不想动弹。杜富贵哪里肯听，急忙打发人去回春堂请做管郎中来，又唤了杜鹃到跟前。姑娘这是怎么了？你在身边伺候的也该知道才对。杜鹃也是一头雾水，摇摇头，先前从前院花厅回来便是这样了，瞧着不像有什么，只是不怎么说话。杜富贵更有些迷糊了，难不成是薛墨跟他说了什么，方才就不让他在旁边听，现在又这副样子，到底是发生什么事了？不成，这件事他要向薛墨问个清楚。第93章，婚事成了。为了婚事发愁的不止薛墨和杜若恒两个，永义侯薛红叶和夫人乔氏这会子也是一脸愁云惨雾。燕京城里合适的人家大都打听过了，听说是要给老二定亲，一个个都找了由头推辞了。乔夫人连连叹气，媒婆把人家都走遍了，实在是挑不出一门能成的来。实在不行，咱们还是打听打听那些小门小户的，说不得有愿意的，早些定下来，也就不用担心皇后娘娘会过问了。薛红叶冷笑，他是什么身份？万岁跟前都敢耍混的，你若是给他定上一门不像样的，你信不信他就敢去御前闹？万岁怕是都要惊动了。乔夫人泄了气，那可怎么好？再过几日就是新年，元日就要入宫朝贺，皇后娘娘一准是要问起来的，难不成还真由着他赐婚？他忽然想起江婆子昨日说的一户人家来，倒是还有一户或许能成。户部侍郎杜富贵的独女杜氏，先前是许给了穆家老大做正房妻室，可是刚成婚就闹得不成样子，还报了官，惊动了锦衣卫，说是穆家贪图杜氏的陪嫁，又是未娶亲就已经纳了妾，悄悄抬了人进门，最后穆家赔了银子，又还了婚书，这杜氏也回了杜家去。江婆子说，这杜氏如今虽然说是与穆家了断了婚事，先头的事不做准，但终究是进过穆家的门，这样一来倒是正好合了咱们的意，杜家也是五品出身，论起来也不低了。乔夫人越说越觉得好，说起来太子殿下与五皇子不也是娶了五品人家的女儿，咱们给他说这一门亲也不算亏待他不是？薛红叶听着也点头，的确不错，这样的人家说门户低了倒也不算，可他若想有别的凭借却也是无用。他吩咐乔夫人，你让那婆子好生打听清楚了，若是真的如此，就早些把这门亲事说成定下来，也少一件麻烦。乔夫人连连答应，也不用耽搁，我这就让那婆子去打听。也不过等了1日，江婆子就欢欢喜喜回来给回话了，杜家只有这一个姑娘，家财丰厚，杜大人对她也是格外宠爱，先头陪嫁就给了48台满满当当的，后来那些大件都留给了穆家，连银子也没让赔，只要了香笼里那些。若是能成，说不得还会带一大笔来府里呢。江婆子美滋滋地说着，乔夫人却不耐烦听这个，她打断江婆子的话，谁问你这个了？我们又不是穆家那种眼皮子浅的，还能算计她那点陪嫁不成？我问你杜家姑娘许人了没有？杜家有什么亲朋故交？平日里与哪一府走得更亲近些？江婆子忙道，杜家从前不是燕京城里的，还是杜大人年轻时才进了京，在京城也没个故交，平日里杜大人除了去铺面庄子上，也都很少出门，实在是没什么走得亲近的。他原本还有些忐忑，却不想乔夫人一脸满意，这样极好，干干净净的，也不会扯上什么麻烦。这样的要求还真特别，江婆子娜答应着，也不敢多说什么。明日我让侯爷出面请了杜大人过来，若是能说成这件事，你就去杜家提亲。杜富贵接到永义侯府的帖子，着实吃了一惊。他平日里与薛墨来往，也是薛墨登门拜访，没想到这回永义侯府给他发了帖子来了，却不知道是为什么宴请他。送帖子来的小厮很是恭敬，给杜富贵行了礼后，客客气气地说着，侯爷久仰杜大人之名，一直不得结识，明日在府里设了宴，专程请您过府赴宴，还望不要推辞。杜富贵纳了个闷，自己有什么名气，会赚钱的名气，估摸着请自己过去也还是因为薛墨。可是当他在永义侯府的宴席上听说了薛红叶想要向杜家求亲的打算时，他还是结结实实吓了一跳。求亲？薛红叶温和地笑着，是，燕玲那孩子杜大人你也是见过的，虽然平日有些性情用事，但模样人品都还是不错的，若是能求得杜家姑娘为妻，正是相当的般配。
杜富贵一时有些怀疑自己的耳朵，又想问一句：薛红叶该不会是弄错了吧？自家女儿可是才跟穆家断了干系，虽然还能再嫁，可怎么也不能与永义侯府和薛墨结亲才是，只怕是不合适吧？杜富贵不自在地说着。薛大人身份贵重，府上也是世代功勋，只怕我们实在是高攀不上。薛红叶爽朗地笑了，薛家从不以出身看人，何况杜大人善经营，家中营盛众多，焉知不是我们高攀了？他说着，端起酒杯来敬了杜富贵一杯。杜大人，我薛家从不是势利之人，若是杜姑娘能嫁入薛家，必然以礼相待。燕玲父母早亡，我和她神母对她如同亲子，日后杜姑娘嫁进门，也必然不会慢待，你只管宽心。可是杜富贵虽然挺薛红叶说的十分诚恳，但心里总觉得还有些别扭，怎么会是替薛墨向恒娘提亲？若是别人提亲，能有薛墨这样的身份人品，他自然欢喜不尽。原本他也怕恒娘会因为穆家的事在家受了委屈，能有这样好的人家提亲是再好不过的事。可那是薛墨，他当初差点跟薛墨称兄道弟了，这也太……见他还是犹豫不决，薛红叶心里不住的焦急，索性放下酒杯。杜大人还有什么不放心的？是怕因为穆家的事，我们慢待了杜姑娘吗？他望定杜富贵，若是杜大人答允这门婚事，彩礼绝不马虎，婚期亲迎礼也都照着你们的吩咐来。话都说到这份上，杜富贵真不知道还能说些什么，他实在想不出拒绝的理由。何况嫁的是薛墨，虽然这感觉有点怪，像是被人早就惦记上了，但的确很是可靠。无论怎么样，也不会有比薛墨再合适的人选了。看他没有再开口拒绝，薛红叶知道这件事多半成了，笑着吩咐人倒酒，与杜富贵推杯换盏起来。第94章，情愿和不情愿。您怎么能就答应了呢？杜若恒看着垂着头如同犯了错的孩童一样的父亲，真是哭笑不得。杜富贵瘪嘴，我想着再找一门亲事，也难找到像薛大人这样好的了。何况薛大人平日里对咱们也好，不但过来陪我下棋，遇见事情都是他帮着，救了你好几回。杜若恒无奈地望着他，可也不能拿婚事来做谢礼吧？你怎么就知道薛大人是不是愿意？杜富贵这下子抬起头来，他肯定是愿意的，不然怎么会时时过来，有什么事都找你商量，分明早就有这个打算了。他说着，气得哼哼两声，果然是狡猾，居然老早就盯上了他女儿。怪不得先前他喝醉了管薛墨叫兄弟的时候，薛墨那脸色可不大好看，感情是打着这个主意。杜若恒看着父亲那副模样，再想想自己也是到那一日薛墨开口才知道，父女俩一样的迟钝，不由得苦笑。看女儿不出声，杜富贵心里也没有底，试探着，要不我再去趟永义侯府，把这门婚事给推了，大不了多多送上赔罪礼。杜若恒没好气地道，您先前都答应了，现在又要怎么推掉？婚事又不是儿戏，难道还能信口反复？那就答应了。杜富贵算是明白过来了，感情女儿也是愿意的，闹了半天只有自己在纠结，还怕女儿不肯嫁。他有点小脾气了，亏得自己在永义侯府各种不答应，各种为难，却没想到女儿心里对薛墨早已是认可了，偏偏什么也不跟他说，薛墨也是不肯告诉他，害他白白担心。他站起身来，端出一家之主的架势，这件事就这么定了，你就安心在家待嫁，其他的我会安排好的。说罢，抬头挺胸出去了，一副不肯与女儿多说的样子。杜若恒啼笑皆非，知道父亲这又是因为什么赌气了，只好等晚些再去哄哄他开心了。永义侯府，薛墨坐在薛红叶夫妻对面，听他们说着自己的婚事。杜侍郎府上独女，模样生得好，品行温柔贤惠，先头穆家还瞧中了，只是因为穆大不成器，这门婚事没做成。你神母让人打听了，这杜氏最擅长经营打点，若是成亲之后，必然不会让你费心，内宅之事都能安排得妥妥当当。薛红叶说着，却看见薛墨一言不发，垂着眼睛不知道在想什么，更像是不满意。他只得道，家世是寻常了些，但也是官户人家出身。杜富贵虽然只是五品侍郎，但杜家营盛买卖却不少，燕京城里的铺面都是几十处，日后必然还是能帮衬不少。薛墨粗声粗气，我娶亲看的不是这个，也不会用他家家财，那是自然。你这孩子最是有气性。乔夫人见薛红叶谈不好，忙接了口，只是我们也替你好好打听过，实在是没有别的更合适的了。薛红叶哼了一声，脸色阴沉，早与你说过，不要整日里胡闹，何况你又常常在太子殿下身边，更该劝他勤于学业。如今满燕京城有头有脸的人家都知道你的品性，哪里还肯轻易答应婚事？若不是杜大人曾见过你，只怕也要拒绝了这门亲事了。薛墨依旧沉着脸，皇后娘娘原本说的是沈家，听到沈家两个字，乔夫人连忙打断她的话，沈家更是不成，先前外头都传沈家六姑娘是要定给太子殿下的，如今若是定下这门亲事，岂不是惹来非议？何况太子殿下和五皇子都定了寻常人家的姑娘，咱们也不好越过去。薛墨没了话，倒是看起来好像还有些不甘心似的。薛红叶咳了一声，好了，婚事的事就这么定了，你年纪也不小了，是该成家定下心了，咱们薛家也不用你找一个家世出众的媳妇来帮衬，
只要能好好过日子，安守本分就很好。薛墨只得向他和乔夫人道谢，那就多谢叔父了，还要劳烦神母帮着安排才好。乔夫人看他答了话，暗暗松了口气，笑得温柔。这是什么话？原本就该替你打点的，等你娶了亲，就带着心腹搬回府里来，咱们一大家子热热闹闹才好。薛墨避开搬回府的话，只是扯出一丝微笑道了谢，又匆匆告辞走了。等他走远了，薛红叶才冷声道：就这样的，他还不满意，还想要什么样的亲事？真打算娶个高门贵女，靠着岳家的能耐来翻天吗？乔夫人倒是不在意，笑着给他端了茶。有什么打紧，他再有主意，还不是得听我们的，定下了杜家这门亲事。这事还是不能耽搁，你让媒婆尽快去杜家登门提亲，换了更帖，婚期定得越早越好，不要再出什么差错，不然恐怕又生出事端来。乔夫人连声答应。那定亲和彩礼的事，不必计较这个，就该让人都瞧瞧，咱们家可没有苛待过他。薛红叶一语定音。出了永义侯府的薛墨脸上是掩饰不住的笑容，骑着马甚至都哼起了小曲，听得元宝直咧嘴。什么事这么高兴？也跟我说说吧。薛墨头也不回。你还小，等你再大点，爷爷让你听听。元宝撇嘴，不就是要定亲了吗？是定的杜姑娘吧？我都知道了。薛墨，你从哪知道的？他可没跟元宝他们说过自己的计划，就怕走漏了风声，让薛家人知道了，所有的打算就白费心思了。元宝翻了个白眼，又让置办宅子，又让打新家具，还一日几趟往侯府来，自然就只能是为了亲事。至于为什么会猜中是杜姑娘，那还用说吗？爷看杜姑娘的眼神都冒光，就像当初跟着爷去西北，看见荒原上的狼群盯着羊的眼神是一模一样的。薛墨被这小子给噎住了，连小曲都忘了唱了，好半天才哽出一句：你懂个屁，回头给你也定个亲，就定处理烧火的桂花。元宝想起膀大腰圆比自己还高大魁梧的桂花，还有他那一身吓人的力气，顿时哭丧着脸。爷，我错了，下回不敢再乱打听了。第95章，狠心的舅舅。薛家送来的定亲礼十分厚重，10余只大箱笼装的满满当当，都是上好的衣料皮毛，还有一只里面更是放了数套赤金各色宝石的头面，打开来都熠熠生辉，看得一众人连声称赞，翘着大拇指夸一句薛家出手阔绰，对这门亲事看来也是极为看重的。杜富贵嘴上说着不在意这些，只要亲事合心意就好，转头吩咐处理家几个菜，再添壶酒，自个儿躲在房里偷着乐。杜若恒忍不住笑道：父亲不是说都是虚礼，咱们杜家也不会把这些放在眼里吗？杜富贵一杯小酒下喉，美滋滋地说着：不是为了那些物件，是为了薛家这份重视，他们肯拿出这些来做定亲礼，无论是出自什么打算，至少面上对你足够看重，日后嫁过去也不至于太过难为。一边说一边又忍不住夸薛墨，他必然是尽心的，不然薛家岂能如此重视？杜若恒微微红了脸，不过是多添了几箱物件，哪里就谈得上什么重视尽心？杜富贵不解小女儿心事，摇头说着：那可不是，你瞧先前穆家恨不能将陪嫁都吃干抹净，定亲礼不过送来几样寻常之物，哪里比得上眼前？他说着，越发觉得这门亲事极好，就要吩咐人去镇抚司衙门请薛墨，还是被李老夫人给拦住了。两个孩子既然定了亲事，就不能那样不避讳的见面了，你也收收心，别让人笑话。李老夫人是得了消息从乡下赶回来的，帮着操持杜若恒待嫁的事。杜富贵不好意思的挠了挠头，神母说的是，心里却是在想着，等成了亲，一定要让薛墨与恒娘时常会来，哪怕陪着下2局棋也是好的。长兴侯府，张玉兰又一次被教引妈妈打了手板，眼睛哭得通红，扑到潘夫人怀里：我不去穆家了，我不嫁了。潘夫人却是把她从怀里推开，冷冷望着她：如今可由不得你了，万岁已经定下了这件事，就是再不情愿，你也只能忍着。原本当初可以在燕京城里挑选一户门当户对的好人家，你嫁过去就是当家正房夫人太太，日后的福气享不尽。偏偏你蠢钝到如此地步，被人挑唆2句就敢去与人私会，把张家的脸面丢了干净，那就别怨日后吃苦头。潘夫人说完，看也不看后悔莫及的张玉兰，转身往正院回去。夫人，五皇子来了，就在前院。丫头快步过来通禀。潘夫人一惊：侯爷呢？速速通禀侯爷啊！丫头却是露出为难的神色：侯爷已经知道，只是吩咐下来说不在府里。潘夫人莫名其妙，五皇子可不是旁人，且不说身份尊贵，又是淑妃亲生的，怎么会如此对待？他去了正院，张岩却是长吁短叹：我又能如何？万岁已经有了抉择，我们这些臣工就是再不情愿，也只能照着他的意思。若是还与五皇子走得太过亲近，只怕日后连我们也留不得了。他摆摆手：你去吧，听听他要做什么，回头再商量吧。潘夫人无奈，只能自己堆了笑来前院见五皇子。舅父不在府中。五皇子听说之后倒也没有太多惊讶，笑了笑：那可真是不巧，我是有事要求舅父舅母帮衬。潘夫人忙道：不敢，殿下尽管吩咐，只要能为殿下分忧，我们自当尽力。
五皇子笑得平静，是为了我的婚事，虽然礼部会安排，但还要长辈帮着看顾才好，免得出了差错，丢了皇室的脸面。潘夫人这才想起先前赐婚的诏谕，脸上也有些讪讪。这是自然，待侯爷回来，我便与他说，请殿下放心。五皇子说完了事，也不多留，起身告辞走了。潘夫人连忙回了内院，把五皇子的来意告诉了张岩，终究是自家外甥，怎么也不好再推了，也就是帮着看着点，不费什么功夫。张岩却是想着那日在睿宗殿前御前大太监刘怀的提点，日后这江山是要交给八皇子的，赐婚就是警告，若是他还跟五皇子纠缠不休，只怕日后就会被划为五皇子一党，再想有拥立之功，成为辅政大臣，也就是妄想了。他眉头紧皱，想了好一会，明日让人放出话去，就说我足疾犯了，下不得他，要在家静养些时日。潘夫人惊讶，侯爷这是？张岩斥责道，糊涂，眼下都是什么局势，岂能再有妇人之仁？如今淑妃娘娘都自顾不暇，咱们怎么还能再去与五皇子来往？让人都推了。潘夫人无奈，可终究是淑妃娘娘的长子，难不成就彻底不理会了？若是娘娘知道了，只怕都要怪责。张岩叹了口气，淑妃娘娘被禁足的事你也知道了吧？你以为万岁为何要将八皇子带到御前教养？潘夫人想了想，大惊失色，你是说？张岩沾着茶水在案几上写下4个字，去母留子，又飞快地擦掉了。看着瞪着眼望着他的潘夫人，淑妃娘娘怕是保不住了，咱们还得做长远打算才行。潘夫人声音在抖，可是淑妃娘娘是侯爷你的亲妹妹啊，这些年若不是淑妃，咱们也……当日让她嫁去前邸，就是为了日后张家能有倚仗。这些年她的确是让张家得了势，但如今不同往日，万岁一心看重八皇子，也知道自己年岁已长，若是日后荣誉宾天，八皇子登位，淑妃就成了垂帘听政的太后，这可是大忌。淑妃娘娘在一日，万岁就会忌讳张家一日，只有她没了，张家才能是只忠于八皇子的忠臣。张岩压着声音说着，眼中闪过一抹厉色。潘夫人战战兢兢，侯爷打算怎么做？张岩坐直了身子，听说那2位刚进宫的贵人很是得宠，万岁已经几次留夜了。潘夫人不敢说话，只是屏住呼吸听他说着，你要人去与他们娘家走动走动，总能有法子结下交情的。第96章，薛墨的过往。坤宁宫，女官将赐婚的事禀告皇后，太子殿下的大婚婚期定在5月18，四皇子殿下的婚期在8月初6，五皇子殿下的在10月20，礼部会备下各色仪程。皇后淡淡道，太子的自然不用说，礼部不敢马虎，四皇子的婚事呢，可不能疏忽了。女官笑着回话，都已经照您的吩咐，比着太子殿下的仪程也给四皇子准备了。皇后挑眉，小嗣知道了。他怎么说？女官如实回道，四皇子很是欢喜地谢了恩典。皇后笑着微微摇了摇头，不再多提这个。淑妃呢，还在吵闹不休，昨日哭喊着要见万岁，还让人塞了银子给看门的小内侍，想要私放他去正和殿呢。倒是长本事，知道每日哭闹没有用，学会做小伏地通人情了。皇后哼了一声，拢了拢发鬓，没与他说明白吗？万岁不想见他。说了，他说有要紧事要禀报万岁，让看门的人去请万岁。他们也说了，万岁每日都在新入宫的2位贵人的店里，平日里都不让惊扰。淑妃娘娘听了，气得很了，昏了过去。皇后笑着叹气，这么多年了，还是这样不中用，只会争风吃醋，拿腔拿调，真临到势头了，还是这般脓包。她慢慢收起笑容，让看门的把消息传给他，就说八皇子已经被抱到御前教养了，让他听了也欢喜欢喜。女官心中了然，只怕这是个欢喜的催命符。淑妃若是知道了万岁的用意，指不定会疯成什么样。大宫女来禀报，杜姑娘来了，在殿外候着了。郭皇后眉目舒展，真的欢喜起来，快让她进来。还没等她行完礼，就连连招手，快来，不必那样讲究。你可真是瞒得我好苦，先前还担心你的婚事，你倒好，与燕玲那孩子。郭皇后咯咯笑了起来，这下可真成了一家人了。杜若恒也知道郭皇后就是薛墨的姨母，如此一来更不好意思，红着脸低着头道，我也是才知道这桩婚事的。燕玲那孩子一肚子主意，定然是她早就盘算好了，就只是什么也不肯与我说。皇后嗔怪着，拉着杜若恒，我与你一直投缘，如今真是再合适不过了。她上下看着，一副看自家儿媳妇的眼神，看得杜若恒脸红得更厉害了。彭姑姑亲自端了茶进来，娘娘，杜姑娘终究是未出阁的姑娘，哪里经得住您这样打量，羞得都不敢说话了。郭皇后哈哈笑了起来，好了好了，不打趣你了，今日叫你来是有事要告诉你。她望住杜若恒，燕玲的事你知道多少？杜若恒愣了愣，摇摇头，并不多，只是听说薛大人父母早亡，是叔父教养大的。提到这个，郭皇后脸上的笑容渐渐淡去。燕玲的父亲是先永义侯薛弘文，当初万岁幼时的好友，也是太子第1位东宫演讲，自幼才名远扬，深得朝臣尊敬，
他母亲是我的亲妹，夫妻恩爱，又有了燕玲，本来正是幸福美满。可不曾想，11年前，西北平了羌戎，捷报传到燕京城，万岁龙颜大悦设宴庆功，就在庆功宴上，居然闯入了羌人刺客，伤了太子。而薛弘文也为了救太子而丢了性命。我妹妹与他情深意重，一时接受不了这样的事，就此病重不起，也不过数日后就撒手而去。那时候燕玲还不过7岁，失去了双亲，孤苦无依。万岁感念薛弘文的忠勇，又想着为他安排以后，就将薛家的永义侯爵位给了他二叔薛弘业，让他代为教养燕玲。薛弘业当日也承诺，只要燕玲及官之时，就将爵位还给他。如今你嫁进薛家，府里也没有别的长辈，就是他二叔和神母。杜若恒听得仔细，也不由得为薛墨难过。那样小的年纪就忽然失去了父母的庇护，即便是在叔父府上长大，但终究是寄人篱下，不知道又有多少委屈。所以燕玲这孩子，外人瞧起来是最不正经胡闹的性子，其实他心中思虑缜密，又是心性坚定，并不是旁人嘴里的那副模样。郭皇后恳切地望着杜若恒，有你在他身边，我再放心不过了。日后有什么事，他也能有个商量的，只盼你能多体谅他，多听听他的真心，别被那些过眼云烟给遮了眼。杜若恒看着他微红的眼眶，不自禁地点点头。娘娘放心，我既然选择与他一处，就不会让他孤身一人，以后有什么我都随他去。郭皇后看着他，心中酸涩又高兴，含着泪点头，好孩子。待杜若恒告退之后，郭皇后才慢慢平复了心情，唤了彭妈妈到跟前，别再等了，太子和燕玲都已经要成婚了，日后也会有孩子，我不能让他们的孩子也活在旁人的操纵逼迫之下，让他们放手去做。彭妈妈神情郑重的点头，娘娘，我这就给英国公府和各处带消息去。淑妃和长兴侯府也该有点动静，不然这水如何能够混起来？郭皇后脸上闪过一抹阴冷之色。五皇子府，穆安胜垂着头，听着五皇子的发作，姑母如今连我都不肯见了，若不是你，还不至于成了现在这样子。他身旁的幕僚也少了不少，仅剩的2个连忙劝慰，好在长公主还是顾念着旧情的，不是还时常请了穆大人过府小坐。黎阳长公主虽然没能被赐婚给穆安胜，偏偏还贪恋穆安胜的年轻俊秀，时不时还给他下帖子，让他去自己府上。穆安胜依旧不敢拒绝，只能硬着头皮去赴宴。五皇子冷哼一声，也不再看他，转而问起太子和四皇子的婚事来。太子的婚事是礼部操办的，四皇兄的旧家不过是私塾教书匠，连个体面的身份都没有，他的婚事又是谁来操办？打听消息的人回话，万岁已经吩咐了，让礼部帮着四皇子操办，左相大人亲自做主婚人，其余仪程都比着太子殿下的安排。五皇子的脸由白转青，狠狠一拳砸在案几上，他居然连四皇子都不如。第97章，万岁的心思。幕僚小心地看着五皇子的脸色，淑妃娘娘如今已禁足内宫，怕是不能帮着操持了，不如请长兴侯爷和夫人帮着主持打点。五皇子冷笑，眼中满是愤怒，你以为我没想过吗？可惜我的好舅父犯了足疾，不但不能来帮着操持，连榻都下不了，要在府里静养呢。幕僚不由得吃了一惊，真是不巧。五皇子望向默默不出声的穆安胜，你说我那位舅父究竟在想什么？穆安胜终究不傻，到这一刻已经彻底明白过来，心里早已懊悔不已。只是这时候他半点不敢表露，勉强说着，只怕长兴侯如今是有意避开，不愿意与这边多来往。怎么会？殿下可是侯爷的外甥，是淑妃娘娘的长子。幕僚忙出言反对。穆安胜苦笑，也不多解释，五殿下何不去求万岁，一定会有答案的。谁来主持婚事并不重要，重要的是睿宗的态度。五皇子也想明白了这个，咬牙起身，也好，我倒要瞧瞧，究竟他们要把我怎么样。瞬息之间，淑妃被囚禁在清凉殿，她从最得宠的皇子成了个人人避之唯恐不及的人，这样的落差可谓天壤之别。她要弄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正和殿东暖阁前，五皇子一身紫貂鹤氅，里面是4爪织金蟒袍，面上带着淡淡的笑容，向着刘怀温和地道：万岁可在殿中，我有事要觐见。刘怀依旧恭恭敬敬，笑着行礼：五殿下稍等，奴才这就进去禀告万岁。五皇子却是听到殿内传来的笑声，不由得蹙了蹙眉，殿内是何人在面圣？刘怀也不隐瞒，笑着道：是八殿下，万岁让乳娘带着八殿下陪在暖阁里，还叫八殿下握笔呢。五皇子的脸顿时白了几分，片刻才勉强挤出笑容来，原来是八弟，怪不得万岁如此高兴。刘怀进去通传，等了一会才出来请他进去。万岁请五殿下进殿说话。一进殿门，五皇子就看见西窗旁的暖榻上，一身加长明黄袍服的睿宗怀里抱着粉妆玉琢的八皇子，正握着他的手慢慢教他运笔，嘴里还在夸赞着：好，慢慢用劲，一定要稳住了。看着面前被画得七零八落的纸张，还笑呵呵地说着：小八真是聪慧，这才多久的时间就能稳得住笔头了，真不错。看得五皇子却是眼中发热，
不禁低下头去。他从未见睿宗对哪一位皇子如此上心过。当年的太子也不过是偶尔叫到他身边问一问功课，他虽然深得宠爱，也甚少能被亲自教导。四皇子更不用说，没想到对八皇子却是如此偏爱，毫不避讳的亲自教养。来了，什么事？睿宗看见了站在一旁愣怔出神的五皇子，微微挑眉，开口问道。五皇子这才回过神，忙行礼拜下：万岁，儿臣是有事求个恩典，想求万岁指了人来主持儿臣的婚事。睿宗疑惑，不是该请你舅父出面吗？你母亲病得厉害，自然是不能过问了。五皇子苦笑回话：舅父犯了族疾，怕是不能出面了。族疾？睿宗陡然想起了那一日张延觐见时健步如飞的样子，登时露出一丝冷笑。果然张家人所图长远，绝不可小觑。他抱着八皇子淡淡说道：既然如此，你去请皇后为你安排吧，你们的婚事都交给了皇后打点，她必然不会委屈了你。五皇子的心如同被人死死攥住了，许久才能缓过一口气，脸色十分难看，却仍然只能恭敬拜下：是，多谢万岁。在退出东暖阁前，他还听到睿宗换了刘怀进来，去传永义侯进宫来。薛墨那小子定了亲，怎么都不与朕说，真是胡闹。五皇子的心彻底冰凉下来，僵硬地退出了殿去。陶样回了安陆侯府的穆安胜，脸色难看得像生了一场大病，在书房里如坐针毡，好久都没能静下心来。他没想到这一次自己居然失算了，当初只想着淑妃受宠，五皇子又是深得人心，万事俱备，只欠时机，一心想要得个从容拥立之功，却没想到最后万岁看中的却不是五皇子。长兴侯如此避讳，可见心中已经有底了，只怕万岁选中的是淑妃所生的另一位皇子八皇子。可是八皇子才满周岁，身在内宫中，自己又要如何才能接近？就算是如今他想要弃暗投明，恐怕也来不及了。他身上早就打上了五皇子一党的标志，谁都不会再接受他的靠近。他想到这里，面白如纸，坐在那里久久不能动弹。还是宋夫人使人把他叫了过去，他才慢慢起身往正院过去。过2日就要去长兴侯府抬人，你可让人准备了？宋夫人强撑着身子问着话。穆安胜哪有心思琢磨这个，不过是纳妾，让人收拾一处院子给他安顿下来就是了。宋夫人咳了几声，瞪了他一眼：胡闹，这可不是小事，你让人好生打点一下，收拾出2处院子来。穆安胜有些糊涂，为何要2处院子？就张氏一人而已。宋夫人露出些许笑容：你弟弟也要抬个姨娘进府？穆安胜惊讶地瞪大眼，可他还未定亲，怎么就先纳妾了？又是什么人？宋夫人看着大儿子，只觉得不耐烦，那是四皇子赐他的侍妾，身份可不一样，自然不能怠慢了，要正经给个姨娘的名分。四皇子，穆安玉居然与四皇子有了来往，四皇子还赏了他侍妾。穆安胜如同五雷轰顶，两眼发黑，身子一晃扶住了案几。他怎么能与四皇子来往？明知道我已经跟随五皇子身边。宋夫人没好气地说：就因为你在五皇子那边不成事，不但没能进詹氏府，连长公主的赐婚也不成了。难不成就让这一家子跟着你见不到天日？你弟弟也是有本事的，才与四皇子相识多久，就已经得了他赏识，还赐了侍妾给他。这侍妾可不同一般，她是四皇子身边最得宠的侍妾，是姐妹。如此一来，咱们与四皇子的关系就更亲近了。第98章，鹬蚌相争。穆安胜这一刻无比挫败，恨不能打开母亲的脑子看看，里面到底装着什么。您怎么就不想想，若是让五皇子知道了他与四皇子来往密切，会如何想咱们穆家？会觉得咱们两面三刀，背着他悄悄与四皇子走动，就是要将他的事都告诉四皇子。他几乎要崩溃，而我就会成为他眼中的细作，是四皇子安插在他身边的人。宋夫人愣了一下，又不在意的冷笑：那又如何？如今五皇子已经不得势了，赐婚的皇子妃还是太仆4成的女儿，那样的身份连我们这样的人家都不肯要，可见万岁是不会再看重他了。他就是怀疑我们穆家又如何？穆安胜不愿再与母亲说一句话，转身出了院，咬牙吩咐伺候的人：看好了夫人，不许二爷再进夫人的院门。自己阴沉着脸去了穆安玉的院子。大哥是为了四皇子的事来的吧？穆安玉笑得很有几分得意，与穆安胜说着：我早知道大哥要过来，特意留在府里等着大哥。你与四皇子如何攀上交情的？穆安胜按捺住心中的狂怒，一字一句地问道。我回了燕京也有些时候了，自然也是打听过的。我的好大哥，你把心思都放在五皇子身上，我自然只能另择明主了。好在现在看来还不错。穆安胜语气冰冷，四皇子不比五皇子，他母妃出身低贱，四皇子也不得万岁看重，如今还没领个差事，你居然会觉得他是明主？穆安玉却丝毫不收敛，大哥你聪明一世，怎么就不知道鹬蚌相争，渔翁得利的道理呢？五皇子与太子争得你死我活，却忘了万岁可不只有他们2个儿子，四皇子也已经成年，虽然这些年并没有得到看重，只能当个赋闲的皇子，但若是真到了那一天，太子与五皇子斗得两败俱伤，
你觉得谁更有希望登上大位？自然不会是那个还没断奶的八皇子。我想朝中各位相爷大臣更会希望已经成年且性格温和宽厚的四皇子登位吧。穆安玉像是等着这一天等很久了，狂笑着对着自己的兄长，讥讽地望着他。你看那赐婚的诏谕，四皇子的皇子妃是刑部尚书的女儿，五皇子却要娶一个管马的六品官之女。你还不明白吗？万岁已经有了选择了。穆安胜没想到自己的弟弟这些时日一直都在琢磨这个，甚至为了自己出人头地，全然不顾他的处境。就像宋夫人之前说的，没有人会陪他一路走下去，除了利益，这一家人已经无话可说了。他慢慢站起身来，好，那就各凭本事吧。穆安玉嘲笑着，不如你随我去见四皇子，或许能看在我的面子上，与你再另谋个差事，总好过在翰林院里跟着老编修们写那些老古董。穆安胜已经彻底冷静下来，四皇子如今虽然得了门好婚事，可未必就能稳稳当当的。二弟，你还是想想如何帮着四皇子讨份差事吧，可没有哪个不通时务的皇子能登上大位的先例。一句话让穆安玉脸色难看起来。离开了穆安玉的院子，穆安胜半点不停留，大步朝着府外去了，接了随从牵来的马，去五皇子府。张玉兰一早就被叫了起来，丫头仔细替她上妆，梳了回云髻，带着几只鎏金珠钗，换上桃红色如意不断小袄马面裙，一身打扮比平日还要素净几分，扶着她往前院来拜别张岩和潘夫人。父亲、母亲还没等开口，张玉兰已经哭得不成样子了。她想嫁给穆安胜，但不是这样子，应该是十里红妆风光大嫁，穆家与张家正式结亲，她堂堂正正过去做穆大奶奶，绝不该是如今被悄悄抬进府里去做个姨娘。张岩原本也有些不忍，只是想到他给张家惹来的麻烦，顿时又气恼得很了，起身拂袖而去。潘夫人看着女儿，心里还是难过不已。好了，不要哭了，既然已经要去那边府里，就安分守己，好好伺候好穆大，别再惹出什么祸事来。做人切实不比正房夫人，更要紧的是老实恭顺，小心伺候着。日后若是穆大再娶了，你也要谨守本分，不要像从前那样争强好胜，事事想着拔尖。若是被正房给嫌弃了，保不齐会过什么日子。他絮絮叨叨地交代着，只因为知道自家女儿的性子是吃不得任何亏的，给人做妾实在是不合适，却又没有别的办法。张玉兰闻言哭得更凶了，母亲，你去求求父亲，进宫去求个恩典吧，女儿不嫁，愿意一辈子留在侯府，好好伺候父亲和母亲。潘夫人悄悄抹了泪，狠心呵斥道，胡说，穆家已经送了买妾才来，你就是穆家的人了，还不好好收了眼泪过去，日后若是还有什么，再想法子叫人给我带个信。说着，潘夫人也转开脸，不肯再看他。做妾不比当正妻，就连想跟娘家来往都得正房准了才行，日后的委屈也只能自己受着了。就在张玉兰的哭声中，她被丫头婆子搀扶着出去了。侧门外一顶小轿已经在等着了。被塞进小轿之后，张玉兰还不甘心，想要再哭着闹着要回去，被一旁陪着的婆子给打断了。姨娘，你就安生点吧，别闹得四邻不安，都出来看你做姨娘被抬走，如今谁也救不了你了，与其花力气哭，不如好好想想去了穆家要怎么伺候好大爷吧。大爷身边可是已经有了2位姨娘和通房的了。张玉兰噎得直抽泣，更是气得手脚发颤。穆大居然已经有2个姨娘和通房，那他去了岂不是更不得脸？这还叫他怎么过呀？他无助之下，只能死死攥着潘夫人给他塞的一个小匣子，那里面有不少银票和契书，都是给他半身的。因为不能像正房进门那样有陪嫁，他以后唯一能依靠的也就只有这点子半身之物了。第99章新欢和旧爱。穆家也没有什么喜气，除了沧浪阁的侧院里换了几件家具，添置了2个丫头伺候，其他一切都如从前一般无二。倒是穆安玉的恒伯院里披红挂绿，人进人出的好不热闹，就像是娶正房妻室一样，还请了几桌宾客，更显得沧浪阁这边冷冷清清。张玉兰被丫头扶着到了侧院厢房里坐下，半天没有听到动静，心里很是忐忑，忍不住唤了在门外伺候的小丫头进来，怎么还不去给大爷敬茶？穆安胜还未娶亲，自然只能给他一个人敬茶了。丫头却是道，大爷去了长公主府赴宴，让姨娘早些歇息了。张玉兰气得脸都白了，一把扯了头上的钗环砸在地上，我就说不能到这样的人家来，半点礼数都不懂，还敢来作践我。又听到隔着院墙传来的歌吹声，疑惑地问，府里还摆着酒宴？是二爷也纳了妾，请了宾客在前院热闹呢。张玉兰险些被气倒，自己进门的日子，穆安胜去陪黎阳长公主那个老女人，院子里也冷冷清清的，可二房那边纳妾摆了宴席，还请了歌舞，这简直就是生生在打他的脸。可怜他一个侯府嫡出的姑娘，居然受这样的奇耻大辱，他再也忍不住了，扑倒在榻上痛哭起来。挣脱了黎阳长公主的拉扯，穆安胜脸色晦涩，时辰不早了，还是先告退回去了。黎阳长公主很是不满，拉着他的衣袖，难不成你还惦记着新纳的张氏？穆安胜神情麻木，他不过是不相干的人，没有什么可在意的。黎阳长公主冷笑，可要不是
他贸然闯进你的厢房，如今早就给你我赐婚了，也不用如此偷偷摸摸。就因为这个，黎阳长公主已经恨透了张家、张氏和淑妃。穆安胜忽然抬起头，五皇子有意与张家决断，只是如今朝中局势多变，还想请长公主帮着在宗室多多走动才好。他也是淑妃的儿子，张家也是他的旧家。黎阳长公主自从出了张家的事，就再也不跟五皇子来往。穆安胜慢慢说着，长公主能在宗室里自在度日，也是因为万岁的宽厚。若是储君并非如万岁这般，与长公主也并无太多亲情顾念，日后的日子恐怕也就没有这样好过了。长公主与其袖手旁观，等着他人来摆布自己，倒不如现在就选一位合心意的合作，还怕以后不能呼风唤雨。他的话直插黎阳长公主的心里，长公主心里也明白，像自己这样离经叛道，守寡之后还能让亲郡小官伺候左右的公主，如果不是万岁顾念亲情，早就被宗室给处置了。如果下一任君王没有这样的心胸容他，恐怕他就该被送去静心庵里度过余生了。他脸上阴晴不定，小五如今可是已经被万岁给弃了，你还要帮他？穆安胜苦笑一下，自己还有选择吗？罢了，过几日庆王府摆宴，我会让王妃给他和你也派一张帖子去，你们过去见一见庆王吧。这句话让穆安胜大喜过望。几位亲王里，庆王虽然算是年轻的，但封地却是就在齐鲁之地，离着燕京也是咫尺之遥。若是能与庆王结盟，对五皇子实在是大有好处。他连忙道了谢，急着告辞，赶去给五皇子报信。黎阳长公主却是飘来一句：“杜氏与薛儿定了亲了，你可知道？”杜氏，穆安胜的步子停住了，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他怎么会？薛家怎么会选中他？黎阳长公主分明看见了他眼中的震惊和愤怒，心里更是别扭。永义侯夫妇亲自挑的，定亲礼都送过了，你竟然还不知道？穆安胜身子晃了晃，那一刻竟然似乎有些茫然，好半天才开口，想不到薛墨居然会娶她，也不过是我穆家不要的下堂妇罢了。可他脸上那愤怒失望掩饰不住，更像是被人抛下的那一个。回了安陆侯府，穆安胜独自去了依兰院，坐在空空如也的厢房里，看着里面的一切，恍然又想回到了当初刚与杜若恒成婚的那些时日。那时候他就在这房里，自在地倚在小榻上，吃着茶或是看着账簿子，看着就让觉得舒服，就好像他在那里就让人觉得安心。可如今他已经不在这里了，要嫁给薛墨为妻了。穆安胜想着，心里像是缺了一块一样，他也不明白为什么，明明他只是在穆家待了没多少日子，为什么自己对他有这样的感觉。他摇摇晃晃起身，一口喝干了手里酒壶的酒，慢慢从房里出去，踏着夜色离开了依兰院。自从杜若恒搬走，这里他再也没让任何人住进来，也不知道在等着什么。回了沧浪阁，已经醉醺醺的他被丫头搀扶着送到了张玉兰的房里。虽然先前一肚子气，但真到看到穆安胜的时候，张玉兰的心还是软成了一滩水一样，主动上前替他宽衣梳洗，扶着到自己榻上躺下，再给自己收拾妥当，红着脸靠着他躺下了。男人的身子热腾腾的，张玉兰碰到他的肌肤，觉得自己都开始发烫了，从耳朵到脚底都是滚烫，身子都要软成一团，忍不住靠在他胸前，低声唤着：“夫君，夫君。”不敢大声唤，只因为他是妾，不能喊夫君，只能称呼也。可是穆安胜并不知道身边是谁，伸手揽着他在怀里，迷蒙中听到有人唤夫君，心里无比熨贴，张口回答：“恒娘，你回来了。”却发觉怀里那软绵绵的身子顿时僵硬起来，许久都没有了动静，只听有人低声哭泣：“什么恒娘？谁是恒娘？你怎么能这么作践我？”他酒醉之中听得烦躁，一把将那身子压在身下，也不顾他流泪捶打，自顾自施展起来，就这样成就了一夜。第二日，张玉兰起身时，身子酸痛不已，却已经没见着穆安胜了，只有小丫头红着脸上前来伺候。“大爷呢？”他张口问道。小丫头轻声回话：“爷一早去了五皇子府，留了话说一会让春、秋两位姨娘和云姑娘过来给姨娘请安。”张玉兰愣了一下，顿时欢喜起来，这是要让自己为长了。他毕竟是长兴侯府出身的，那几位怎么能比？第100章，君王的猜疑。定下亲事后，薛墨一直没能再见到杜若恒，就算是打着蹭茶下棋的名义去杜家，也会被杜富贵严词拒绝。你们是要成亲的人了，得避嫌，不能像从前那样胡闹了。说到从前，杜富贵咬字格外重，就好像为了自己被蒙在鼓里而愤愤不平一样。薛墨没有法子，只能悄悄让元宝从侧门给杜鹃塞进去小吃糕点，里面夹着自己写的信，这样才能送到杜若恒跟前去。小吃都是薛墨从燕京城各处搜罗来的，有名气的丰泽园的狮子头，护国寺的焦圈，还有大顺斋糖火烧，样样都是专门寻来的。杜若恒不敢贪嘴，尝了一小块就赏了给杜鹃、海棠他们，自己捧着那信看了又看。信里倒也没有别的，就是平日里一些有趣好玩的事儿，又或是燕京城里的稀奇事，只是每次在信尾都要抱怨两句，为何6月还不到？6月就是他们的婚期，在太子大婚之后，他们也要成亲了。
杜若恒看得满脸通红，忍不住啐了一口，却又将信放在枕边，不舍得就收起来。时间在等待中过得快了起来，草长莺飞的3月过去了，眼瞧着离太子大婚也不过月余，宫里已经忙碌起来。郭皇后抱着八皇子在东暖阁里与睿宗絮絮说着大婚的事，到底是要成亲了，一个个都懂事了不少。小武前日进宫来给我请安，还说想要武士进宫学学规矩，我想着倒也不错，横竖3个孩子都要成亲了，倒不如都召进来见一见。睿宗头也不抬，他倒是想得细，连内院的规矩都要操心。果然爱屋及乌，恨屋也及乌。当初对五皇子格外看重的睿宗，如今对张家起了疑心，看五皇子也是格外挑剔，事事都要压一压。郭皇后倒是没觉得有什么不好，笑着道：“也不是什么坏事，毕竟太子与小武娶的家世低了点，能进宫尝尝眼界也好，省得日后闹出什么笑话来。”睿宗嗯了一声，倒也不大在意。小嗣呢？他的婚事就在太子后面，准备的如何了？郭皇后面露难色，这倒是问倒我了。小嗣的婚事是请了左相主婚，又是礼部操持，也就没到我跟前回话了。我也不知道如今准备如何了，晚些我再换了女官去礼部问一问吧。睿宗闻言停下笔皱眉，这样的事他自己也该入宫给你请安回话才对，毕竟当初是你做主给的恩典，怎么就这么不懂事？郭皇后见他神色不悦，忙开口安慰，也不是什么大事，孩子大了总有自己的心思，我过问的太细反倒不好，只要能好好成了亲，帮着万岁分忧就好。睿宗还是怒气未平，换了刘怀进来，让锦衣卫当值的过来回话。过了一会，薛墨跟着刘怀进来拜下：“万岁，娘娘。”这倒把睿宗给逗笑了，怎么是你？你不是要娶亲了，不在家准备婚事，怎么进宫当值了？薛墨咧嘴一笑：“臣的婚事有叔父他们打点，没什么要自己操心的。胡指挥使家中老母摆寿宴，我索性替了进来值夜。”睿宗点点头，又问：“这几日各处有什么动静没有？”话音刚落，又补了一句：“四皇子府那边有什么动静？”薛墨抱拳回话：“各处均无事，四皇子这几日都在府里，连着数日宴请宾客，请了教坊司前去歌舞。”连着几日宴请，都请了什么人？睿宗眉头皱得更紧。从前四皇子府可是门前宾客稀少，甚少有人愿意与他多来往，如今倒是不一样了，都是督察院、大理寺、国子监的各位大人，还有礼部、吏部的几位侍郎，再有就是奉天府的人。睿宗陡然色变，果然是个本事的，竟然与这许多人来往结交，我还以为他懦弱不成事，倒不想是我糊涂了。郭皇后吓了一跳，忙放下八皇子，轻声劝解：“小嗣年纪也大起来了，总要出来当差事的，如今都要成婚了，自然是要与这些臣工走动走动，日后差事才好办不是？”睿宗却是瞪了他一眼，狠狠道：“慈母多半就是你这样纵着他们，一个个越发能耐了。”郭皇后吓得脸发白，连忙拜下：“臣妾知罪。”薛墨看着郭皇后这样，想要帮着解释几句，被郭皇后一个眼神止住了，只能低着头站在一旁听着。睿宗发作之后，发现自己错怪了郭皇后，忙又亲自过去搀了她起来：“我不是怪你，实在是这几个一个比一个不像话，太子还只是贪玩任性了些，小嗣居然敢私下结交朝臣，小武就更不用说了，心思深沉，连朕都把握不住。”郭皇后起身轻声劝着：“不是还有小八吗？只要好好教养，又是养在万岁身边的，必然是好的。”睿宗看了看稚嫩无知的八皇子，脸色才缓和了些，点点头：“也好，咱们把小八教养好了，日后也算不辜负了先皇交给朕的社稷江山。”他又转头叮嘱薛墨，仔细盯着四皇子和五皇子那边，有什么事就来回话。薛墨抱拳长揖，答应着就要退出去。睿宗想起他的婚事，又叫住了他：“当初你叔父给你定亲定的仓促，朕还是听刘怀那个老东西说起来才知道，真是胡闹。不过既然定下了，也就罢了，过几日让人送了赏赐过去，也给你尝尝脸面。不过你要好好当差，别辜负了朕的心意。”薛墨笑呵呵谢恩：“多谢万岁，就是亲迎那日，还想讨万岁和娘娘一个恩典，赏个物件做第一台亲迎礼，也好不叫人小瞧了。”睿宗看他那复魂不吝的样子，笑骂着：“真是个猢狲，就这还贪心不足呢。”郭皇后笑道：“我那还有些老物件，就赏了你吧，也不让你白开口，我也赏你几件，免得你整日往宫里钻，在眼前瞧着厌烦。”虽然是如此说，睿宗看着薛墨的眼神还是十分温和，就像看自己子侄一般。第101章贤臣辅佐。赐婚之后，四皇子府越发热闹了，每日宾客来往络绎不绝。从前行事低调无人在意的四皇子，此时却成了香饽饽，竟然成了炙手可热的新贵。相比起来，五皇子府倒是冷清了不少。去通传一声，我们大人登门拜访。四皇子府的门被敲响，一个模样倨傲的下人昂着头与出来开门的家仆说着。家仆皱着眉往外边打量了一番，只看见一辆遮得严严实实的马车，还有几个衣着打扮不起眼的随从。登时从鼻子里哼出来一声：“这是四皇子府，你以为是什么街市巷口，随便什么人都能进去？”
有帖子没有？四皇子殿下可又给了你们帖子？下人急了，正要呵斥，却听那边马车里有人咳了一声，唤他过去，不必与他们多费口舌，拿了我的私帖过去，让他转呈四殿下就好。下人忙恭敬地接过帘子里递出来的帖子，小心地捧着，快步再到门前。我们大人吩咐了，让你把这张帖子送到四殿下跟前，他就知道是谁了。搞得这样神秘兮兮，四皇子府家仆看了看那张帖子，却发现上面什么也没有，只有落款一个冯字，让人看不出是什么身份。他本来要再问几句，却见那随从已经被唤回马车边去了，瞧也不瞧这边，只得作罢，拿着那张帖子进去了。说是殿下见了帖子就知道是谁了，这人在马车里也不肯露面，多问几句也不回答，很是奇怪。家仆如实向四皇子述说着。四皇子正在宴请奉天府来的诸多官员，歌舞声声，酒意正酣，听说了这个信手接过帖子看了一眼，只看见那一个冯字。冯？朝中有谁是姓冯的？四皇子皱着眉想了想，突然想起一个人来，陡然坐直了身子，一把推开身边的侍妾，顾不得穿好鞋，飞快起身往门外走去，一边走一边催促：快把客人请进来。那模样倒把家仆吓了一跳，结结巴巴：殿下，这是谁啊？您怎么还亲自出去？四皇子咬牙骂道：你懂什么？快带着我去迎客，怠慢了客人仔细，我要了你的命！直到马车上的人在四皇子亲自迎接之下，才缓缓撩开帘子下来，却是一个衣着寻常、面色冷肃的老人。家仆在旁边瞧了半天也没认出来，眼前这位是谁？瞧着不像是朝中哪位大人呀。四皇子看见他，却是恭恭敬敬一揖：冯老相爷，不知您来有失远迎。冯元亮抬头看了看四皇子府，又看着自己眼前恭恭敬敬的四皇子，微微一笑：四殿下这是折杀老夫了，老夫久不在朝中，当不得相爷的称呼了。四皇子却是心跳如肋骨，欢喜之情掩饰不住，眼前这位可是三朝老相，当年先帝驾崩，也是冯相与郭家一力支持万岁，才有了今天，因此也深得万岁的信任看重。只是冯相任职不过数年就告老还乡了，甚少再回来燕京，却没想到今日会来自己。这是不是因为……四皇子的心砰砰直跳，连忙请了冯元亮进府里。听着隔壁的鼓乐声，冯元亮皱了皱眉，开口道：四殿下如今庆祝还为时过早，事情还未有定数。没想到他这样直白，四皇子更是大喜过望，连忙躬身拜下，还请老相爷教我。冯元亮展眉一笑，伸手扶他起来：我今日就是为四殿下而来。这些年来，老臣虽然身在乡野，心系朝堂，冷眼看朝中，只觉得乌烟瘴气。因国公一党当日做大，引来万岁的猜忌，张氏一党心怀不轨，如今也已经被万岁看破，太子昏庸不堪重用，五皇子偏执狠毒，也是不配为君王。唯有四殿下性情仁义宽厚，有怀天下之心胸，安社稷之谋略，实在是人君之不二人选。这一番听得四皇子再也按捺不住了，在他面前踱了几步，容光焕发：老相爷真的这样认为？我是最好的人选。他从未被人如此肯定过，从小就是被四下打压，因为母妃出身低下，他又没有出众的才干，在睿宗和朝臣面前只留下了一个唯唯诺诺的印象，连差事都得不到。没想到冯老相爷居然如此看重他，竟然觉得他才是登上帝位的最佳人选。他脚下像踩着云彩一样，一时间飘飘然，感觉像在梦里。这可是冯老相爷说的，那位三朝元老从龙首宫的冯老相爷。他说的怎么会错？当年万岁也是他推举上位的。他顾不得丢脸，一撩袍摆给冯元亮拜下，还请老相爷助我，我当然不负你的期望。冯元亮吓了一跳，连忙扶起他：使不得，使不得！殿下是龙子凤孙千金之躯，岂可拜我？我既然来了燕京，自然是尽力辅佐。四皇子赶忙要吩咐人准备厢房，他要与冯老相爷秉烛夜谈，好好畅谈日后称帝之路，却被冯老相爷给拦住了。此事不可生长，如今局势不明，各处都在虎视眈眈，若是我公然留在殿下府里，只怕惹来更多麻烦，太子和五皇子都要提防起来了，所以今日我才是如此掩人耳目而来。四皇子恍然大悟，连连点头：老相爷所虑极是，是我疏忽了。冯老相爷笑了笑：无妨，四殿下宅心仁厚，自然不会想到这些，我会在燕京老宅里住下，平日里也会小心不叫人知道我回京的事。殿下若是有事，只管使了人往老宅送消息过去，我自会登门。四皇子满心的感激，眼中几乎要泛出泪花来。老相爷的厚爱实在是铭记于心，日后定然。被冯元亮拦住了，他捋了捋三绺长须：老臣并非为私欲，乃是为天下苍生而来。一句话顿时让四皇子觉得自己的身份都高大起来，他可是为拯救天下苍生而生的明主，才会有冯元亮这样的贤臣不远千里而来投奔辅佐。如此，那我定然不会辜负老相爷的期望，为天下苍生搏一搏。第102章，真人指点。五皇子却没有四皇子的幸运，赐婚之后的五皇子府门可罗雀，便是从前日日前来献殷勤的这惠子也是不见踪影。他这些时日也甚少进宫，
淑妃被禁足后，他便再难自由进出宫中，只能在皇子府里做困愁城，心头郁郁难安，心里来回反复都是那日在睿宗寿宴上，人人都说八皇子是祥瑞，是圣主降世，睿宗脸上那样满意又高兴的笑容，还有前2日进宫，在东暖阁里，睿宗抱着八皇子学握笔时那副细心慈爱的模样，无一不是在一刀一刀凌迟他。他是八皇子同胞兄长，明明先前是他最得恩宠，离着储位只是一步之遥，为什么就这样被一个刚满周岁的毛孩子给打败了？他不信什么祥瑞，什么圣主，先帝和万岁当年也没有这些征兆，分明是故意掩人耳目，造谣生事。在书房里困顿许久，他换了几个幕僚，跟随自己去长清观，玉坛真人就在那里主持修炼。那一日在寿宴上，玉坛真人言之凿凿说天降一宝，冥冥之中早有安排，看来必然是知道内情，他要去问个明白，难道小八真的是天降圣主？长清观在燕京西郊，五皇子带着人赶到的时候，玉坛真人正在起法会，一身道袍，须发皆白的他坐在讲坛上侃侃而谈，一副仙风道骨的模样。见着五皇子来，也是眉眼不动，依旧高深莫测的收回目光，继续着自己的说法，直到讲完一段，才缓缓起身与信众打了个旗手，这才转身退出来与五皇子相见。殿下心中有疑惑，是来向贫道求证的。还没等五皇子说明自己的来意，玉坛真人先开口，微微带着笑意。五皇子不由得一惊，真人如何知道？玉坛真人一甩拂尘，贫道昨日观星象，便知今日贵客迎门，更是特为求问而来。这让五皇子一行人心中大为震惊，他们还没开口，就已经知道所有的来意，可见是真的有道行在身的。五皇子也更客气恭敬了几分，抱拳还礼，道长，我的确是有事要问。玉坛真人看看他，却是脸色一肃，此事非同小可，还请殿下随我进内殿密谈。不知为何，五皇子心跳渐渐快了起来，连忙平退左右，独自一人跟着玉坛真人往内殿去了。当日贫道说天降一宝，早有定数，其实是天道早定，虽然贫道已经看得明白，却不能轻易说破，所以任由他们猜测。玉坛真人一边说，一边取了3炷香，点燃供在神像前供奉上，淡淡说着：难道那日他们说的不是真的？五皇子心跳越发快，急忙追问。玉坛真人笑了笑，请了五皇子在蒲团上坐下，自己给他斟了茶，假作真时真亦假，殿下难道还没看透彻？五皇子不明白，只是盯着玉坛真人，目光都不敢移开。天道早定，地心晦暗隐于前底，克星作乱冲月，当斩灾平乱。他的话着实高深，五皇子听得有些不明白，还请道长明示。玉坛道长一笑，却是去旁边取过一支签筒来，殿下心乱不明，何不求一签解心头之惑？五皇子急着要问他究竟，实在没耐性求签，但是看在他那样殷勤的份上，也不好拒绝，只得取了签筒摇了摇，很快就掉出一支签来。拿起来一看，签文上写着：开天辟地伏羲，万古江山3皇，万事皆被东风，富贵荣华天定。他隐约明白了过来，心头狂喜，慌忙抬头看向玉坛真人，只见那老真人似笑非笑望着他，殿下可明白了？这一签是签筒里的第一签，也是帝王签，从古至今能够摇出此签文的，均是历朝历代圣主明君，恭喜殿下，必将得偿所愿。五皇子眼中灼灼生光，盯着那签文不放。伏羲、3皇，这都是上古人皇圣祖，又说富贵天定，看来我才是那个命定之人，才是降世的圣主。可是为什么现在诸事不顺，连先前投靠依附他的成功都已不在登门？玉坛道长像是看明白了他的疑问，笑着道：方才贫道也说了，地心隐晦，克星作乱，当平乱方可显地心之威。平乱？五皇子呼吸逐渐粗重，是因为自己太过韬光养晦了，才会出现这许多波折。说得不错，论起才学本事，太子、4皇子哪里及得上自己半分？更不要说那个没断奶的8皇子，这95之位本就该是自己的，凭什么要让那些蠢货来羞辱自己？他这一刻再没有怀疑，向着玉坛真人深深拜倒，请真人为我指点一条明路，来日得登大宝，必然不敢惑望，定然奉真人为护国真人大法师，再修这长清观。玉坛真人微笑着：殿下，贫道只是依天道行事，并非贪图人间虚名。他整理着手上的拂尘，不经意识地说着：地心临世，乃是人心所向，扫除阴霾也不过是举手之劳。殿下是时候该让天下知道谁才是圣主，是天降祥瑞的映照。五皇子眼前大亮，的确如此。睿宗对8皇子的疼爱，也无非是因为听信了天降祥瑞的说法，以为8皇子就是那个吉兆。所以若是天下都知道了，自己才是地心，是未来的圣主，是天定的君王，一切就迎刃而解了。他声音都有些发颤，可是要如何做才好？玉坛真人望着他，本朝开国高皇帝曾定下规矩，历代帝王都要将未来皇储人选写在密匣之中。至于政和殿匾额之后，听闻当今万岁前些10日已经让人修缮政和殿，怕是已经放置好了，殿下何不让人查看究竟里面是谁？
五皇子一愣，睿宗已经写了皇储的人选了，那会是谁？不可能是太子，四皇子也不太可能，难道是八皇子？可是玉坛真人不是说自己才是帝星，为何？玉坛真人轻笑，拈起茶盏喝了一口，若不是帝星，如何能够在此时知道立储之事？焉知不是上天庇佑，才能未雨绸缪？五皇子彻底清醒，眼中欢喜不加遮掩，连忙俯身作礼，多谢真人指点。第103章，各有各的手段。没过多少时日，四皇子就献了一本治国策给睿宗，更是给各位陈公府上送了一本，说是自己在府中苦读历代经史，翻遍圣贤之术摘要考据而成，请诸位大人为他指点一番。一时朝中一片哗然，宗室和武将自然都觉得四皇子如此太过哗众取宠，又说他居心险恶，另有所图。可文臣清流一脉却觉得那本治国策十分精辟，引经据典，见解不凡，纷纷夸赞他文思敏捷，见识不凡。为了这件事，几次朝会上大臣们争得面红耳赤，大有一言不合要撕破脸的架势。只是吵到最后，宝座上的睿宗一副昏昏欲睡的模样，像是全然没听到一般。还是臣工们忍不住了，开口奏明：万岁，四殿下这本治国策该如何是好？睿宗睁开眼，似笑非笑：什么如何是好？老四勤学刻苦，这是好事，献了这本书给朕，朕也觉得不错，该赏。一时间，四皇子一党大喜过望，都满心期盼地等着睿宗的赏赐。睿宗看了他们一眼，淡然笑道：赏金100。就这样，四皇子连同一众人几乎傻了眼，好半天才想起要谢恩。睿宗冷眼看着那群人，将手里的书交给刘怀：拿回去，朕晚些再好好看看。一时间又让他们有了希望，四皇子眼里也有了光，谢恩的声音也格外大声了。五皇子听说了消息，差点把手里的杯盏捏碎了，讥讽地笑着：没想到我这位皇兄倒是深藏不露，从前可不曾听说他还有这番才学，居然还会治国之策，倒是我小看他了。他思量一会，换了人请了穆安胜来：我要你去趟江南。穆安胜疑惑：去江南为了何事？五皇子坐在位上，神色凝重：江南织造、曹帮都有我的人，还有金陵八大家都有我的人，你去他们手里带一笔银子回来。穆安胜顿时惊醒过来，不知是多少数目，是否能过明路？江南这几处可不比别的，个个都是富贵非常。单说那金陵八大家是金陵城里的8家巨富人家，都是白玉为唐金做马的家族，要他们拿银子，那就必然不在少数。五皇子也不瞒着他，伸出一只手展开来翻了翻，10万两。穆安胜吓了一大跳，10万两银子，那可不是小数目，只怕此刻万岁的司库里都未必有这么多现银子。他为何要这么多银子，还要自己去押运？五皇子望住他，这银子数目不小，还不能过明路，需掩人耳目，押送到燕京，然后转送到庆王府庄子上。到了这一刻，穆安胜终于知道了五皇子要干什么了，他牙根微微发颤，瞪着五皇子都忘记要避讳了。殿下，眼下的情形还不至于，何不再观望观望，不急于一时决定啊？五皇子冷冷望着他：你以为万岁和他们还会容我再想想再观望吗？我那位四皇兄治国之策都送上去了，就等着万岁将储位许给他了。还有我那个被养在正和殿里的八皇帝，他如今已经能握笔了。你告诉我，我要等到什么时候再动手？等到他们坐稳了大位？等到刀架在我脖子上吗？听着五皇子的咆哮，穆安胜只能败下去：是，臣这就去收拾行李，准备出发。五皇子看他答应下来，理智才慢慢回来：京中大小官员不奉诏不得随意出京，这一路你不能表明身份，辛苦你了。路上的随从我都给你安排好了，等你们带着银子安全回来，我一定好好记你一功，日后自有重赏。穆安胜现在心乱如麻，却也不得不应着。回到安陆侯府，他吩咐张玉兰给自己收拾行李，却也没有告诉他自己去哪了，只是含含糊糊说去翰林院编书，要在那边住上一些时日。但张玉兰看着丫头手里捧着的单衣和木屐，心里忍不住怀疑，若是在翰林院住着，怎么会要这些出门的物件？他心里留了个心眼，就怕穆安胜又有别的花心思，打算晚些找人好好查一查。面上却是半点不露，笑着送了他出门去。五皇子催得急，也没给穆安胜多少时间准备，用了午饭就急急忙忙带着人出了城门，一路向南去了。你说穆大带着人出了南华门？薛墨听着人来报信，合上手中的公文，皱起眉头。是，看门的职官见过穆大爷几次，虽然他易了妆，一身商贾打扮，但还是认出来了。这倒有意思了，他一个京官不在燕京城里待着，往外边跑什么？还换了装束？薛墨颇有欣慰地笑了起来。带的都是些陌生面孔，但看打扮和行动，应该都是有功夫在身上的，还都背着包袱，恐怕是出远门。锦衣卫的探子非同寻常，眼力毒辣又敏锐。往南，出远门，是要去江南？薛墨眼神一厉，想了想，吩咐道：让陈三带2个身手好的快马加鞭跟上他们，小心点跟在后面，别打草惊蛇了。看看他们到底要去做什么。
穆安胜的离开并没有掀起任何涟漪，太子的婚事已经越来越近了，礼部和各处都忙碌起来，为了布置东宫大婚忙个不停。海棠拿着从侧门送进来的包袱，熟练地打开来，惊奇地道：“这是什么？”丫头们都凑过去看，只见里面放着几只有糖纸包着的小人，小心地揭开来看，个个五颜六色，栩栩如生。平日不都是送吃的吗？怎么今儿倒是送了泥人来？海棠疑惑着，拿起一个来看，却闻到一股子甜香味扑鼻而来。不对，这是糖人。丫头们都惊奇起来，捏得这样好看的糖人，怕是费了不少功夫吧？杜若恒瞧了一眼，笑骂道：“瞧你们那模样，难不成没见过糖人？”海棠不好意思地笑了，这糖人捏得真好，一时间看住了。他看着手里那个，端详了一会，笑了起来：“姑娘，这好像是薛大人。”第104章天香里。杜若恒惊讶地起身走过来，就看见海棠手里那个糖人儿一身绛紫色飞鱼袍，腰间还捏了一把绣春刀，头上的冠带明晃晃，看模样果然像薛墨，剑眉星目，笑容里有些坏坏的意思，倒把杜若恒给看住了，不由得说道：“他怎么把自个儿给送来了？”那边小丫头指着另外一个：“这不是咱们姑娘吗？”小袄长裙飘带翩跹，娇美的脸蛋，眉眼中微微带着笑，可不就是杜若恒？杜若恒心中一甜，脸上又烫又羞，连忙一把抓过来：“看什么？不就是两个糖人，你们也看得这样稀奇？”海棠几个都掩着嘴笑了起来。杜鹃正端着燕窝进来，看他们凑在一起，好奇地问：“这是在做什么？”到跟前看着包袱里剩下的糖人，也好奇拿了一只过来看，谁送来的糖人，还怪好看的。却发现那个糖人瞧着有些面熟，短如鸭髻，面容清秀，手里还捧着把团扇，怎么看起来像他自己？这不是我吗？怎么会是我？他惊奇起来。海棠凑过来，拿起另外一个糖人，咦，这是元宝呀！从前薛墨来的太殷勤，现在又是不停的送吃食和信，杜若恒身边的都认识薛墨的亲随了。那个圆头圆脑鬼机灵的元宝和黑着脸大个子的吉祥，几个丫头凑在唐人跟前看个不停，叽叽喳喳笑着议论着。杜若恒不理会他们，自己打开了薛墨跟着包袱一起送来的信。太子妃王氏性情温柔，甚少于府外走动，过几日就是大婚，殿下怕有所怠慢，想请姑娘代为前往探望一二。看着他的信，杜若恒知道了意思，是因为那位即将成为太子妃的王姑娘出身不比宗室勋贵和相府的千金那般金贵，平日里也是温柔内向的性子。太子怕他出阁时府里给的压箱不多，又怕他心里忐忑，想借着杜若恒的名义给这位王姑娘送上一份厚重的天香礼，如此也能给王家长长脸面，安一安王姑娘的心。倒是想得周到细致，看来这位以昏庸沉迷酒色扬名的太子殿下也是隐藏颇深呢。杜若恒自然不会拒绝，吩咐海棠，吩咐人备车，明日去一趟侍读学士王家，去给王姑娘送天香礼。海棠这会子正撅着嘴，赌气道：“薛大人和姑娘的糖人有了，杜鹃姐姐和元宝的糖人都有，为什么偏偏没有我的？”杜鹃扑哧笑出声来，为这个不痛快呢。下一回我告诉元宝，一定把咱们海棠的糖人捏上，捏大个些，能吃好一会呢。海棠嘿嘿笑了起来，我才不吃呢，我收起来自个儿瞧着乐。说罢，转身欢快地出去，让人备车去了。到王家时，学士夫人吴氏还吃了一惊，平日里他们与杜家并无来往，怎么会这时候登门？难不成是因为女儿要当太子妃了？可也不应该啊，当今太子的品行人人皆知，这些时日以来，不要说登门拜访，就是从前走动的亲近的亲朋故交都少了不少。他一边疑惑着，一边让人请了杜若恒进来，见了面也是客客气气。杜姑娘，不知登门所谓何事？杜若恒大方地笑着见礼，夫人，我是来给王姑娘送天香礼的，区区小物还望不要嫌弃。送天香？天香是亲朋好友才会送给心腹表达祝福的心意的，杜若恒与女儿并不熟悉，往日也没个走动，怎么会？吴夫人突然想到了太子跟薛墨的关系，又想起前几日听说的薛墨与杜家姑娘已经定了亲，这样一来，杜若恒的突然到访也就不奇怪了。他顿时笑容也更加亲热起来，亲自拉着杜若恒的手往内院去。好孩子，还要辛苦你走一遭，替我们操心。杜若恒知道吴夫人明白了，笑着说不敢，又与吴夫人寒暄了几句婚事筹备的事。他前一世是穆大夫人，帮着穆家打点了不少婚丧嫁娶的事，自然是得心应手，只几句话就让吴夫人另眼相看，连声夸赞：“还是你心思灵巧，竟然知道这许多，连我都要自愧不如了。”杜若恒笑着道：“我怎么敢跟夫人比？我只是旁观者取巧罢了。夫人要打点这许多事，难免有些事不能费太多心思，我平白多上几句嘴，还请夫人莫怪。”谦虚的态度更让吴夫人喜欢，还没到王姑娘的院子里，已经亲亲热热，如同自家亲戚一般了。见着王姑娘，杜若恒总算知道为何薛墨要带了信来说明太子的担心。这位王姑娘王真的是温柔亲切，身上穿的是家常的衣裙，虽然不见破旧，但衣料也是寻常，身边也只有一个丫头伺候，
手里还做着大婚的针线女工。可见王家真是清廉治家，也怪不得太子要私下先找理由送一份天香礼给王姑娘。恐怕以王家的家境，就算王姑娘是嫁去东宫，也添不了太多压箱钱，日后难免应对上下有些捉襟见肘。他唤了杜鹃一声，杜鹃碰上一只匣子来，他亲自取了，送到吴夫人跟王姑娘跟前。这是我的一点小小心意，还请夫人和姑娘收下。吴夫人一看那只匣子，就知道里面必然是贵重之物，心里忐忑着，不知该收还是不该收。正要推拒，却被杜若恒拦住了。夫人，我们是自己人，王姑娘现在身份不同，但我见她就觉得亲切，只当自家姊妹走动。这是我给她的天香，没有不收的道理，还请笑纳。吴夫人嫁进王家这些年，素来都是过清淡日子，不大擅长经营，只以为这辈子就是教养子女，操持家务，待女儿寻一户踏实人家嫁了，也就算和和美美。可没想到一夕之间，女儿成了太子妃，心里一时虚不着地。眼下看着那只匣子，更是觉得烫手不敢接。还是王姑娘开了口：“母亲，既然是杜姑娘的一番心意，我们就收着吧。若是再推让，怕是要让杜姑娘以为我们不愿来往，反倒生分了。”杜若恒笑了起来，这姑娘的脾气与他还真是相投。第105章搏一搏。一路车马劳顿，到了金陵城里时，穆安胜已经虚弱不已，实在是太过辛苦。他虽然骑马的功夫不算差，但从未这样长途奔波过，一时有些水土不服。但五皇子使了跟他同行的人都急于办好差事，谁也不肯为了他一个人耽误了功夫，索性另了一辆马车，让他在马车里躺着，一路风驰电掣赶路。好在是办得十分顺利，从里韩几家走了一趟，拿出五皇子给的印信，几家家主都很痛快的给了银子，只是由于银子数量巨大，不便使用银票，只能用香笼一箱一箱装好，等着穆安胜一行人装上送去燕京城。可他们还得南下去杭州，只能叮嘱他们先装备好，等他们回来再带上银子回燕京城。只是他们前脚刚走，后脚就有人到这几家打探了消息，并加急送了消息回燕京城。李、韩、周几家？薛墨皱眉思量着，穆大什么时候跟这些人有了来往？那几家都是金陵城里有名的富甲，只是出身都颇为复杂。李家与韩家是当年从沿海迁徙到金陵的，周家却是从西北边境搬迁而来，发家史都有些说不清道不明的缘由。照理说，他们与穆安胜这样的世家子弟不会有什么接触，不知道为什么穆安胜这样匆忙赶去了金陵拜访他们。那几家这几天也有不少动作，各处铺子田庄上都在大量抛售货品，价钱低廉也顾不得，倒像是在套取现银子。小齐禀告道：“要银子？为什么要去金陵？现在又是去哪处了？”薛墨眉头拧得更紧了，那几家可是家底厚着呢，能让他们这么动作，数量必然不小。他有些不明白穆安胜到底是要做什么，又或者说穆安胜身后的五皇子究竟要做什么。忽然他想起一桩事来，脸上有了笑容，打听这些商户的事，不是有个现成的法子吗？杜富贵听说是打听金陵八大家的事，疑惑不解，为何要问起他们来？那几家的营生不大正经，往日里捞偏门的时候多，杜家的铺子都不愿意与他们来往。他与薛墨说着，不过你既然要打听消息，倒是有办法，我让人这就带消息去金陵，尽快送回燕京城来。薛墨连声道谢，多谢师叔。杜富贵翻白眼，什么师叔？我看你一开始就没安好心，一想到自己当初喝醉了还跟他称兄道弟，真是又尴尬又气愤。陪着杜富贵又下了几局棋，薛墨才磨磨蹭蹭告辞。他倒是想见一见杜若恒，但也知道杜富贵不会答应的，现在是代价时，还是不多生出事端为好。只是杜若恒晚间听说了薛墨的来意，脸色顿时白了。旁人或许不知道穆安胜是去做什么的，他却是再清楚不过。前一世，穆安胜也曾奉五皇子之命下江南，为的就是取回大笔银子，跟庆王一起私制军火，训练私兵。当初若不是被太子的人发现了，睿宗以雷霆之势镇压了庆王的兵祸，只怕后来的事情就不是那样了。只是在前一世，穆安胜取银子已经是数年后的事，那时候他已经嫁给穆安胜几年，在幕府里艰难度日。可现在怎么会？一切都乱了，不再是按着原本的命运前进了。他不禁后背生凉，手心都沁出冷汗来。若是命运改变了，那后来会发生什么？这一次五皇子会得手吗？杜鹃，快准备笔墨纸砚。他要给薛墨带了兴趣，要把这件事告诉他，无论如何都要提前防范。可是又要怎么解释自己怎么会知道这件事呢？他一时也犯了难。太子大婚被礼部操办得十分隆重，但睿宗和郭皇后却都只是在轻盈大礼上露了面，后面宴请群臣时都是太子自己一人，这让朝中众人都私下议论不已，猜测着究竟宫中出了什么事。后来是从伺候的宫人嘴里知道，原来是八皇子受了点风寒，身子不适，帝后都赶着回东暖阁去陪着小皇子了，竟然就这样将太子的大婚丢在了一旁。如此一来，朝中众人也都看出些名堂来了，都忍不住看向上席坐着的太子。太子却是一如往常，依旧是懒洋洋歪在座椅上，手中的酒杯不曾放下过，
全然没有半点在意今天是自己的大婚，一直喝到醉醺醺，被人扶着下去，这才肯作罢。席上群臣更是摇头不已，看来东宫易主也只是在早晚了。只是那位小皇子也终究太过年幼，恐怕还坐不稳储位。只有长兴侯张延不声不响，眼中暗藏得意，旁人或许还有些猜疑，他却很是确定，万岁这是在为八皇子铺路。只有太子还在东宫，其他几位皇子和宗室就不会把目光都放在八皇子身上。这样过几年，八皇子长成之时，再废了太子改立皇储，一切就是水到渠成。那时候万岁年纪大了，郭家和太子已经被废弃，小皇子唯一能依靠的就是张家。如此一来，张家还是笑到最后的。他想到这里，更是心里无限欢喜，自己给自己斟了一杯酒，悠哉悠哉一口喝下。四皇子与五皇子也在席上，听说了帝后为了八皇子丢下太子大婚的时候，都是心绪复杂。在他们看来，太子失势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了，只是竞争对手中又多了个八皇子，睿宗居然会挑中一个乳臭未干的孩子，这才是让他们失望又气愤的事。二人如今也只能按捺着心绪，喝着闷酒。散了宴席，四皇子急急忙忙回了王府，让人给冯老相爷的宅子送了信去，心急如焚地等着消息。只是送信的人很快去了又回来了，说是宅子上没有人在。他才想起冯老相爷先前说过，这几日要去清凉山拜访主持，要晚上些10日回京。这下可怎么办才好？难不成就看着万岁为八皇子殚精竭虑的准备，不惜拿太子当挡箭牌护他周全？明明自己才是圣主明君，连冯老相爷都愿意辅佐他，却要甘心臣服一个毛孩子？他思来想去，终于下定决心，换了人来低声吩咐了几句，阴沉着脸起身看向不远处的宫城。成大事者不拘小节，他必须得搏一把。第106章，无可救药的太子。东宫里，龙凤红烛高照，宫女们捧着鎏金酒壶和一对酒杯站在一旁。太子摇摇晃晃被扶着进来，女官连忙道：“殿下回来了，该吃合卺酒了。”宫女将合卺酒捧上来，斟满酒送到太子和太子妃王氏跟前，正要请二人行礼，谁料太子胡乱摆摆手：“退下，都退下。”话音未落，已经歪倒在喜榻上，闭上眼昏睡过去了。女官吓了一跳，忙让宫女上前查看，确定只是喝醉了之后，才松了一口气，却又犯难起来。太子这副样子又要怎么行礼？总不能让人搀起来强行喂进去吧？还是一旁的王氏开了口：“殿下吃得醉了，先都歇息吧，你们都退下，我来伺候就是了。”女官一时也没有办法，只能吩咐宫女们都退下，自己低声与王氏说着：“太子妃若是有吩咐，只管唤一声，殿外都有人伺候。”王氏点点头，摆摆手让他们都退下，自己上前搀扶已经醉倒的太子往榻上歇着。直到听到工人关上殿门的声音，榻上的太子才缓缓睁开眼，看见的就是正蹲在榻边为他脱靴袜的王氏，一时看得入了神。还是王氏抬头时看见他，唬了一跳，刚要张口唤人进来，却被太子拦住了。他捂着他的嘴，摇了摇头，示意他别出声，自己坐直了身子，低声道：“别让他们进来，我有话与你说。”王氏既然嫁进东宫，也早就打听过东宫的处境，知道这里不比宫外，情况复杂诡谲，心里早有提防。见他如此，也便不再声张，乖乖坐在他身边。“你是想做太子妃，还是想做我的妻室？”太子看着他，径直问道，声音清晰，没有一丝醉意。王氏一怔，却也很快明白了他的意思，沉吟了片刻，便抬头望着他：“我只知嫁给殿下之后就是荣辱与共，殿下在我便在，殿下若不在，我绝不苟活。覆巢之下岂有完卵？她嫁进东宫，就注定了与太子的命运绑在一起，哪有独活的法子？”太子却是轻笑一下：“哪怕是抄家灭族？”王氏冷静地回答：“入宫之前，臣妾父亲就已经说过，自此王家与殿下已经是同舟共济，再无他路可行。从赐婚的时候开始，王家就注定是太子船上的人了。太子若是被废弃，王家也将被彻底铲平。”只是王氏回答之后，太子久久没有再说话。王氏忍不住抬头看了一眼太子，只见冷峻的脸上那双眼熠熠生辉，与平日里那副沉迷酒色的模样大相径庭，一时让人忍不住怀疑，究竟哪一个才是他真正的模样。罢了，收拾休息吧，明日一早还要去给万岁和母后请安。太子懒洋洋的一笑，一副不愿再多提的样子，倒让王氏有些不习惯。他轻声应着，又亲自去外边接了宫女送上的热水手巾，替太子擦了脸，伺候他更衣。夫妻二人这才躺下歇息，直到听着店里没了声响，女官才从廊下走开去，吩咐宫女好生伺候，自己悄然回了正和殿。只是谁也没想到，第二日的东宫依旧歌舞升平。太子给睿宗和郭皇后请过安后，又招来教坊司的歌舞伎进来献舞，还召了一干世家子弟一起热闹，吵得东宫人声鼎沸，鼓乐喧嚣。殿下，你昨日大婚，今日就召了歌舞来，也太过随性了，就不怕太子妃动了气吗？有不开眼的吃了2杯酒，还开口说笑起来。太子丝毫不恼，喝了一杯酒，捏了一把身边伺候的宫女的俏脸。成婚不过是万岁下了诏，没法子的事，
只是他如何能管得住我？该逍遥还得逍遥。那群人都大笑起来，连声夸赞太子英明。薛墨也在席上，他倒是没与那群人一般胡混，就连伺候的宫女都打发退下了，自己一人独坐着。长六凑到跟前来，二哥，我怎么觉着你有些不一样了？薛墨没好气地瞥了他一眼，有什么不一样？难不成多长出2只手来？长六咦了一声，才嘿嘿笑着，你如今连伺候的工人都不要了，前2日去醉仙楼，那几个混球点了陪唱的清官人，想给你敬杯酒，都被你撵走了。二哥，你如实跟我说，你是不是？他说到这里停了下来，用嘴型比了个不行了3个字，被薛墨一掌拍在脑门上，冷冷道：你说什么？长六缩了缩脖子，干笑着：没有没有，我吃醉了胡说的，只是二哥你这也太……薛墨可从来不是循规蹈矩的人，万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的秉性，怎么突然变成老和尚了？你懂什么？别胡说！薛墨虎着脸，心里却是叹气，从前是没法子，现在他可不敢。若是传出一星半点风声到杜家，他可真得后悔死。可长六素来不是个有眼力见的，又凑过来，略咬前日还说，薛二爷好些时候不去他那里了，还让我帮着请一请，不如改日我们去捧捧场，总不能丢开手去不理了吧？薛墨一个脑袋2个大，恨不能堵上他的嘴，提起一杯酒塞给他，多嘴多舌，喝酒。他转头看见太子，连忙起身，我去与殿下说一说过些时日游宴的事。长六喝干了酒，听说游宴，顿时又来了精神，去哪一处？我也要去，不过光是咱们也太无趣了，不如把绿瑶、红英他们几个也请了去，咱们一边听小曲，一边吃酒玩乐，岂不痛快？痛快，痛快！砍了你的脑袋最痛快！薛墨心里暗暗骂着，自己快步追上正摇晃着往殿外去的太子，低声道：殿下，穆大那边有了动静。太子原本醉蒙蒙的眼里闪过一抹金光，嘴里轻声道：好，好，走，咱们说说要怎么才热闹。2人就这样撇下一殿的热闹，悄无声息去了偏殿。50万两！太子都被吓了一跳，老五究竟要做什么？薛墨轻声道：前些时日，黎阳长公主帮着牵线，五皇子带着穆大去了庆王府。太子陡然色变，坐直了身子，他居然想要。第107章曹帮取银。杭州与金陵又是不一样的风景，5月的天已经是晴空万里，暖风吹得人懒洋洋的，湖堤上一片花红柳绿，游人如织。曹帮的总舵在文英巷里一座不起眼的小宅子，穆安胜带着人兜兜转转好一会，才到了宅子门前。看着眼前大门紧闭的宅子，跟随他来的亲卫顿时皱了眉，这实在有些不对劲。平日里这宅子门前可是车水马龙，人来人往，进出的都是曹帮的人，怎么今日关了门，里面一点动静也没有？他狐疑着上前去拍了拍门，有人在吗？好一会也没听见动静，宅子里静悄悄的，不像是有人。穆安胜此刻虚弱的厉害，坐在马背上，身子都有些打晃，病恹恹的见没人来开门，便开口：莫不是他们都出去了？不如晚些再来吧。可这些亲卫都是五皇子的亲信，自然不会听他的话，更是板着脸：穆大人，五皇子交代了此事非同小可，必须尽快办妥当，带着东西回燕京。曹帮从未有不留人看守总舵的先例，想来必然是出了什么事，咱们等一等吧，一会应该会有消息。正说话间，却见一辆马车停在了门前，上面下来好几位穿着粗布短打束腿的壮汉，衣服上脸上都是黑灰，形容很是狼狈，嘴里也不断抱怨着：好端端的怎么会起了火？那几艘船都沉了，货也保不住了。说话间就往宅子这边过来。亲卫见他们衣着打扮像是曹帮中人，袖子上也有曹帮特有的船锚标志，一时心中大喜，连忙上前抱拳行礼：几位兄弟可是曹帮中人？那几位壮汉疑惑地看着他：你是什么人？亲卫连忙拿出曹帮的印信，奉命来见曹帮掌舵人，还请几位兄弟引各路行个方便。那几位果然一眼认了出来，连忙抱拳还礼，原来是自己人，失敬失敬。亲卫好奇地指着宅子：今日可是出了什么事？为何总舵竟然无人？几位兄弟的模样瞧着也有些……那几个低头看看自己，苦笑起来：实不相瞒，是我们曹帮的码头出事了，停在码头的运船不知怎么突然起了大火，还引着了10几艘运船，船上都是各处运来的货物。掌舵得了消息，就吩咐所有人出去救火，所以才闭了门。七位这才明白，又忙问：那掌舵人现在何处？我们是奉命有急事要见他。我们几个是先奉命回来守总舵的，掌舵人还在码头旁等着火灭。几位若是有要紧事，不如去那边。这样也好，武殿下的差事不能耽误。亲卫点点头，就请他们中一人代为引路，领着他们去见掌舵人。穆安胜从头到尾一句话也没说，只是冷眼看着这群人。这一路上他算是明白了，在这群人眼里，他可不是什么了不得的，只不过同他们一样是五皇子派来办差的罢了。引路的年轻汉子身材精壮，长相普通，说话却是十分机灵。几位也是从燕京来的吧？听口音就不像本地人士。亲卫知道他是曹帮中人，也没有太多防备，笑着道：是，
从燕京特意赶来曹帮拜会。先前可曾见过掌舵人？知道咱们的规矩吗？汉子不经意地问道。亲卫疑惑，还有规矩？从前不曾听说过，只是听说拿着印信就可以见到掌舵了。汉子轻咳一声，若是帮中兄弟见掌舵，自然是没有什么拘束，只是诸位不是曹帮中人，为了安全起见，只能请诸位坐得远些了。原来是这个，几个亲卫都笑了笑，也没太在意，只有穆安胜有些疑惑，只是他如今说话不抵用，也就没有多问。一路到了运河边的码头旁，一所不起眼的茶楼里，那汉子才停下步子。掌舵人就在里面，诸位拿着印信就可以进去，我还有差事在身，得先回总舵去了。亲卫道了谢，这才与穆安胜几个一起进了茶楼。有印信在手，倒也没费什么功夫，就被人引着到了一处厢房。掌舵在里面与几位长老商量运船和货物的事，你们只可一人进去，其他都要留在外边。几名亲卫平日里行走江湖办差事不少，知道各个帮会规矩不一样，自然是客随主便，并不多说。其中一人拿了印信跟着进去了，留下穆安胜与其他几个在外等着。穆安胜却是盯着那几个曹帮的人仔细看着，不知在想些什么，始终没有开口。等到进去的人出来时，神色很是放松，客客气气与曹帮的人告辞，这才出门上马往客栈去了。掌舵说这笔银子数目巨大，需要筹措几日，让我们安心在客栈等着消息，过3日就让人来带我们去取银子。回去的路上，那名亲卫才说了方才的情形。见了印信，谁敢不从命？另一位笑了起来，这趟差事可比想象中简单多了。穆安胜一直不语，忽然问起印信呢？他可还给你了？亲卫摇头，掌舵说要凭着印信才可调动各处银子，所以留下了。穆安胜更觉得心中不安，忽然调转马头，走去一趟码头。那几位亲卫也明白了过来，脸色凝重的跟着他一道快马加鞭赶往运河码头。只是还没靠近码头，就远远看见火光若隐若现，许多人在岸边忙碌的救火，旁边更有许多人围得水泄不通。穆安胜翻身下马，上前几步拦住一位踮着脚看热闹的老翁，问道：这是哪一处起火了？怎么这么多人救火？老翁看了看他，抽了一口旱烟，才慢悠悠地说着：是曹帮的运船，烧了好几艘了，里面都装着私盐和粮食呢，这不是都赶着救火，还有几艘烧着呢。听到这话，穆安胜才放下心来，松了一口气，看了一会，转身带着亲卫骑马回了城。那就等3日，3日之后取了曹帮的银子，咱们就能赶回金陵，将所有箱子一起运回燕京，这趟差事就算完了。他喃喃说着，心里却是怅惘。再过些10日就是薛墨娶亲的日子了，杜氏要嫁给他了，从此后怕是再也没有关系了。不知怎的，他心里空落落的，说不出是什么缘故。第108章连环妙计。直到他们一行人走远了，站在茶楼窗口看着这边的吉祥，才吐出一口气来，一把扯下了脸上的胡子。下回别让我来装什么掌舵了，说话举动都要小心，真是累死我了。那几个曹帮弟子这时候已经都换了衣袍，将先前的衣服塞进了包袱，笑呵呵地说着：三哥你扮得像极了，方才那小子不就被你骗得一愣一愣的，乖乖将手里的印信交了出来。吉祥掂了掂手里那块沉甸甸的曹帮印信，也笑了起来，幸好二爷吩咐了，穆大心思机敏，疑心最重，让我们务必要在码头安排妥当，果然他杀了个回马枪。几个人都笑着点头，咱们二爷的确是神机妙算，这下子他们是半点也不怀疑了。走吧，时间紧迫，今晚赶去曹帮总舵把银子取了，速速离开杭州。吉祥脸色郑重起来，招呼着众人。3天后那群人就该知道是被骗了，那时候怕不是要漫天找人，还会惊动了金陵，那就不好动手了。小六，你方才在曹帮前粮仓库放的火可灭了？那群人应该回去了吧？算应该是灭了，他们的人被耍得团团转，连总舵都顾不上了，都抢着去救那些银钱箱子了。吉祥翻身上马，笑着摇头，咱们二爷可真是，这都是薛墨的主意，调虎离山加上瞒天过海，再来一招釜底抽薪，就这样将穆安胜几人手里的印信给骗了过来。接下来就该是他们去曹帮取银子了。在杭州里待了2日，穆安胜让人请了郎中来，给自己开了几副汤药吃了，这才算好些了。只是心里的郁郁终究难解，只盼着能早些赶回燕京。可是3日之期眼看就要过了，曹帮那边还是没有消息，甚至都没有让人送个口信过来，这实在让人很是不安心。明日一早再去一趟曹帮，看看银子准备的怎么样了。先前与曹帮掌舵见面的亲卫先开了口，那日他答应了3日就会准备妥当，带了我们去取银子的，如今期限已经到了，却还没有消息。可还没等他们找上曹帮，曹帮的人先找到他们了。确定是他们几个干呢？曹帮来的人不是先前他们见的几个，倒是一脸凶神恶煞，指着他们说着话，模样瞧不大出来，但是这身打扮是真像，口音也像。另一个把他们上下仔细看了看，回了话：那还说什么，就是他们。为首的高呼一声：兄弟们，把这群到曹帮放火闹事的给拿下！
穆安胜瞪大眼看着他们拔出兵器，与亲卫打成了一团，还有人将他推搡着按在了地上，现场一片混乱。别动手，别动手，你们弄错人了！他徒劳地喊着，奈何没有人听他的，都在刀光剑影里你来我往的拼着命。这几名亲卫都是五皇子身边的佼佼者，奈何曹帮人多势众，终究还是给全部下了兵器拿住了。你们这群小贼，居然敢来曹帮的地头闹事，还敢烧我们的钱粮仓库，看今天怎么收拾你们！什么钱粮仓库？什么闹事？穆安胜几个一脸懵逼，不是曹帮要去准备银子，让人带他们去取银子吗？怎么会变成这样了？各位兄弟是不是弄错了？我们不曾去曹帮闹事放火啊！那群人哪里肯听他们说，冷笑一声，打扮口音都一样，除了你们还有谁？都给我捆死了，带回去好好审问。穆安胜急了，我们是燕京来的，拿了印信与长波见了面，今日要去曹帮取银子的，你们一定是弄错人了。他此刻已经察觉到事情不对了，心急如焚，只盼着是对方弄错了。可是曹帮弟子的下一句话就让他如同被浇了一盆冷水，从头凉到脚。什么银子？燕京来取银子的人早就走了，银子也已经带走了，你们还敢冒充？统统捉回去，看看他们到底要干什么。银子取走了，人也走了。穆安胜与那几位亲卫对视一眼，顿时眼前发黑，脑子里乱成了一团。这是被人冒名顶替了。等到他们从曹帮脱了身，已经是1天以后的事了。要不是曹帮一位长老曾经去过燕京，见过几位亲卫，只怕还没有这么容易。可是一身狼狈的穆安胜几个已经彻底乱了方寸，在客栈里团团踱步。20万两，他们拿走了20万两。几个亲卫一脸绝望，这回去要如何向武殿下交代？穆安胜也是热锅上的蚂蚁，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何况五皇子取这笔银子是要与庆王联手办大事，若是少了，谁都不好交代。他忽然想到另一桩，脸色大变，不好，金陵那边恐怕也会有麻烦。快收拾收拾，立刻赶回金陵。亲卫们吓了一跳，金陵怎么了？那群人难不成还敢去金陵骗银子？他们可是去过金陵了，8大家连同织造处都已经见过他们，那群人就算想要李代桃僵，只怕也没有那么容易。穆安胜却是连连摇头，这群人分明是有备而来，对我们下江南的事也是了若指掌，想在金陵动一点手脚又是什么难事？快启程，不可拖延。杭州的事后面再说，先把金陵的银子取了送回去。不知为什么，他始终有种不好的预感，这次南下好像一切都已经被人知道得清清楚楚，连他的行踪和打算都在掌握中，才会被人一步步骗入局。可是会是谁呢？他离开燕京的事并没有让别人知晓，都是乔装之后悄悄离开的。这个疑问他在赶回金陵的路上想了一路，却始终没有答案。在日夜兼程之下，他们匆匆赶回了金陵城，顾不得去客栈落脚，便赶去了8大家之首的李家。只是刚敲开门，李家的家仆见着他们，便是一脸惊讶：“你们是燕京来的贵人，可是有什么事吗？”穆安胜拨开亲卫，亲自上前问道：“先前让你们准备的东西，可都准备好了？”那家仆一脸懵：“昨日不是已经取走了？几位贵人怎么会再来问？难不成是有什么疏漏？”穆安胜眼前一黑，倒在了亲卫身上。第109章。紧张的新婚礼。永义侯府四处张红挂绿，薛红叶和乔夫人早早就起来出门迎客，逢人便是喜笑颜开，眉梢眼角都是高兴。来贺喜的宾客交口称赞夫妻2人是宽厚良善，为侄儿的婚事费了不少力气。乔夫人谦让着，都是该尽的心，这孩子自幼没了爹娘，我们就当自家孩子养着，怕委屈了他，现在总算是成了家事，他爹娘泉下有知，也该瞑目了。宾客们再一次称赞他们的仁义，又连连说着这些年的不容易，平日里做亲娘都难为，何况你这个婶娘，没少为孩子的事为难吧？乔夫人眼角泛着泪光，也不是什么大事，不都过来了吗？也有宾客问起新娘子，听说是先前跟穆家结过亲的，怎么会？乔夫人更是红了眼眶，为这孩子的婚事，我不知请媒人打听过多少家，就是自己厚着脸去人家家中说了，也不知多少次。可是他那性子，好在亲家家中宽厚，总算把亲事说成了，也就不敢再多挑剔了。宾客们从他话里都想起了薛墨玩世不恭的性子，是郭皇后的外甥，又与东宫那位走得亲近，的确不是什么好选择，也难怪找了这么个人家。一时也都替乔夫人感叹起来，好在成了亲，日后也不用再费什么心思了。乔夫人轻轻按了按眼角，瞧我光顾着跟各位说话，什么都往外说了，叫各位见笑了。她起身又去张罗喜宴去了，厅堂里的宾客也都议论起来，这薛二也太不成器了，日后难不成还真像先前说的那样，把这永义侯的爵位还给他，那岂不是连累整个侯府都要败落了？又有人提起了薛家老大薛红叶和乔夫人的亲生儿子薛庄，那倒是个规规矩矩的人，不但文采学业出众，更是拜在南山书院大儒方世民的门下，很是得他赞赏，深居简出，从不与那群世家子弟一起饮酒作乐。比起来，这兄弟2人实在是天壤之别。也是这永义侯夫妇俩厚道，侄子这副荒唐模样，
还替他各种操持打点，对自己亲生儿子也比不上呀。正院这边已经是摆满了喜宴，请来的文武大臣、宗室勋贵坐得满满当当。薛红叶坐在主桌上频频举杯，燕玲去接亲了，一会回来一定让他好好陪各位喝几杯。薛庄也在下席上陪着宾客，文质彬彬的模样，温和的谈吐举止更是让人心生好感。燕伯也定了亲了，如何让燕玲先成亲，倒把兄长的亲事放在后面了？薛红叶哈哈大笑，咱们府里燕玲的亲事要紧些，她自来性子散漫，若是能早些成亲，说不定能收收心，日后我也好带着她学着打点侯府。燕伯这孩子还跟着方大如求学，婚事不急于一时吗？自然又是一群人夸赞他替孩子们想得周到。喜到了，唱喜的高声通传。薛红叶起身笑呵呵，请了诸位宾客随他去正堂观礼，为薛墨的亲迎礼添一天喜气。喜轿停在了永义侯府，杜若恒从摇晃的帘子里打量了一下外边，不知怎么心里开始紧张起来。这已经是他第3次坐喜轿了，也是第3次嫁人，但与先前的那2次不一样的是，没有那种迷惘和担忧，没有太多的迫切期望，更多的是稳稳当当的踏实感。他不用担心自己有一天会被厌弃，不用担心会被利用，这一次他相信自己能有一个不一样的结局。外边的喜娘笑盈盈招呼着，请新娘子落轿。轿子前已经铺上了喜字不断地毡，丫头们小心地撩开轿帘，扶着杜若恒下了喜轿，踩着地毡一步步往侯府进去。他一身霞帔彩冠，顶着盖头，倒还不觉得有什么，一旁却有人哄笑起来。薛二爷这是急着要见心腹吗？走得这样着急。原来是薛墨一路只顾着看着杜若恒，走进侯府门前都忘了跨火盆的规矩，被喜娘给叫住了。薛墨俊脸微红，看着那几个笑得合不拢嘴的家伙，长六，你们几个给我记着，等你们成亲的时候，我必然要好好收拾你们。长六连忙捂着嘴，但笑声还是闷闷的传来。二哥，你这也太心急了，心腹都已经在你家门前了，还怕跑了不成？又是一阵哄堂大笑。薛墨又好气又好笑，索性不理他，还时不时回头看一眼杜若恒，直到他提着裙摆在丫头的搀扶下顺利跨过了火盆，捧着白子瓶一步步跟着他走进了侯府。及时到，行礼。杜若恒被丫头扶着，听着主婚人的颂词，却分明感觉到手中的喜绸被拽得紧紧的，是薛墨。想着方才听到他们的取笑，大概他是真的很紧张吧。杜若恒嘴角弯弯，忍不住笑了起来。一拜天地，夫妻2人一拜下，二拜宗亲。丫头扶着杜若恒向着上位拜下，薛墨抬眼看了一眼上面坐着满脸慈爱的薛红叶和乔夫人，垂下眼拜下去。夫妻对拜，3拜之后，观礼的宾客吵嚷着要送了新人去新房。长六几个吵得最凶，嚷嚷着要给薛墨的新婚添喜，一定要好好闹一番，却被薛墨一个凉凉的眼神给按住了。不急，过几日我一个一个登门拜访，好好与你们畅谈一番。那几个干笑几声，二哥，我们这也是好意，你要是觉得不好，我们看看就行。可嘴上虽然这样说，那几个还是没有省事，跟着薛墨好一顿胡闹，还是被薛墨叫了人给架回席上才作罢。等新房里的宾客都走了，薛墨看了看左右，悄悄凑到还顶着盖头的杜若恒身边，轻声说着，累了1日了，你先歇一歇，若是饿了乏了，就让人伺候你宽衣歇着，不用拘着这些礼。我先去前面应付完，他们再回来。杜若恒没想到他这样大胆，当着丫头婆子们的面就凑过来说话，还是说的这些，一时脸上烧热，耳朵都红了，低声应了一句，你快去吧。得了他的话，薛墨心里如同吃了蜜水一般，欢欢喜喜的出去了。第110章，狠毒的夫妇。等到薛墨回来，已经是夜深了。他大步进了新房，看着还坐在榻上等着他的杜若恒，一时心疼起来。你怎么不让丫头给你换了衣服，好好歇着？一边说着，一边赶紧接过丫头捧来的金秤杆，挑开盖头，看着那双黑白分明的眼眸，含着笑看着他时，心里更是欢喜。这盖头要扶婿亲手掀开才行，哪能自己胡乱接了？杜若恒抿嘴一笑，薛墨却不在意那个。他看着杜若恒头上沉甸甸的彩冠，也知道这一整日下来恐怕早就累坏了，连忙唤了喜娘，快把合卺酒取了来。喜娘忙吩咐丫头捧了上来，看着2人欢欢喜喜喝下去，这才又捧了一碗饽饽上来。心腹尝一个。这是什么？薛墨倒是不知道还有这个。喜娘眉开眼笑，这是给心腹做的，快尝一个。杜若恒倒是知道这是什么，微微红着脸咬了一口。喜娘连忙问道，生不生？生。杜若恒轻声回答着。心腹说生呢，想来就快生个哥了。喜娘笑着道了喜。薛墨才知道是这个，也是笑着点头，吩咐丫头取了赏钱给喜娘，这一套礼数规矩才算完成了。等到夫妻2个都卸了衣袍冠带，梳洗完毕，换了一身家常的衣裙，坐在榻上时，才算是松了一口气。你怎么会想着要向杜家求亲呢？杜若恒看着他俊美的模样，精壮的身躯在单薄的中衣下若隐若现，让他越发脸红不自在，别开脸去低声问。
薛墨却是望定他，正色道：“有一件事我瞒着你不曾说过。”杜若恒疑惑，转回头看着他：“待明日行完认亲礼，咱们就出府去外边的宅子住着吧。这府里鬼域伎俩太多，从前是我不屑理会，如今你嫁给我了，我便不能让你被他们算计了。索性咱们住出去，落得清静。”杜若恒没想到他会这样说，愣了一下：“侯爷和夫人待你不是很好吗？”薛墨也知道外边的流言蜚语，无奈的一笑，在旁人看起来，他们待我极好，但知道真相的恐怕没有几个。我自幼父母亡故，被叔父养在府里，他们对我很是亲热，事事都依着我，但凡想要的，无不让人寻了来给我。从前我也以为他们是真心待我，后来我见到堂兄，他每日被神母训斥，叔父更是逼着他练字读书，经史典籍无不考效，但凡有一点疏漏，就是一通责罚。原本我以为他们对堂兄不好，不如待我亲热，可是后来年纪越长，我越发现自己不中用，外边更是都说我顽劣不堪。那时候我便觉得不对劲，后来我私下求了太子殿下，给请了毛大儒为我讲解课业，教我学经史，又去罗老将军府上偷偷学骑射武艺，想要自己发奋起来，却没想到被他们发现了。那一年我便几次险些死在意外中。杜若恒听得脸色大变，心跳都急促起来。他们怎么敢？薛墨笑着拍拍他的手，安慰着：“我这不是好好的吗？只是后来他们也觉得不好太过明目张胆，便想了法子给我送去西北军中，说是要我立下军功好回来讨英恩承袭爵位。那2年我不知多少次从与羌戎的战场上捡回条命来。等我回到长安，便求了万岁准我去锦衣卫，又搬出了侯府，这才算安宁下来。”他反手握住杜若恒的手：“我不会让他们在你身上动手，有我在，一定护你周全。他已经保护他很多次了。”杜若恒轻轻叹息着，没想到像薛墨这样出身高贵的人会有这样曲折的遭遇。如此看来，永义侯和乔夫人这对夫妻城府极深，筹谋已久，外人竟然半点都没看出来他们的心狠手辣。你放心，我也不是个任人拿捏的面人，不会让他们算计了去的。杜若恒思量着，只是你如今刚成婚，如果第2日就搬出去，只怕外边人瞧了，少不得要说出什么来，岂不是正中了他们的打算？薛墨冷哼一声，由得他们说去，若是留下，说不得他们又会生出什么心思来。杜若恒笑着劝慰他：“咱们已经是夫妻了，夫妻同心，其利断金。他们若想要动手，必然会留下把柄，总要叫外边人都知道他们究竟是个什么用心才好。”薛墨被他们抹黑了这么多年，也是时候该证明了，岂能由着那对蛇蝎心肠的夫妻造谣生事？薛墨看着他，忽然伸手将他揽进怀里：“能娶到你，真是我的福气。”他倾慕了杜若恒这么久，一直都觉得她是这世上最好的女子，所以用尽全力跟她在一起。到这一刻，他只觉得她的好远超他的想象。杜若恒贴在他宽厚温热的胸膛上，脸上不仅也沾染了热气，扭了扭身子，低声道：“你把帘子放下。”薛墨哈哈笑了起来，一把扯下床榻上的帘帐，俯身望着娇羞的人儿：“恒娘，我绝不负你。”红烛摇曳，帘幕重重，新房里莺声浪语，温柔以你缠绵到深夜，还不肯睡去。夜深了，燕京城的南城门楼上，巡夜的兵士来回巡逻走动，城门边2名守门士卒靠着墙呼呼睡着，时不时缩着脖子裹一裹身上的棉服。一阵马蹄声、车轮声由远及近飞快而来，到了城门外，高声呼喊着：“快开城门，有要事要进城。”守门的兵士迷蒙的起来，上了城楼往下张望，却见来人手中高举着令牌，冲他们呵斥着：“这是5城兵马司的通行令，还愣着干什么？速速开城门！”兵士看那通行令不假，见那几个人脸色焦急，也不敢阻拦，忙下去将城门打开小半。几位爷这是怎么了？怎么这个时候赶着回城来？为首的亲卫满脸戾气，斥道：“这也是你们能问的，还不给我让开！”兵士吓一跳，忙躲开一边，让他们进来。只是那马车经过时，忽然撩开了帘子，莫安胜病恹恹的脸露了出来：“你过来，我有事要问一问你。”他指了指那兵士，兵士不明所以，小心的上前几步，等着他问话。第111章，高，实在是高。这2日有没有拖重物的车辆过城门？莫安胜声音虚弱，眼神却犀利，盯着守城的兵士。那兵士茫然：什么重物？每日过城门的马车怕是有数百辆，都拖着货物，实在是。莫安胜冷冷说着：“吃重1000斤的马车，约莫是10余辆一起进城，你们不会没发现的。”兵士仔细回想，忽然想起来，这位大人问起来，还真的有一队这样的马车进城。莫安胜和几个亲卫登时紧张起来，急忙追问：“什么时候进城的？马车上可有徽号？可知道去向？”兵士吓了一跳，结结巴巴：“是今日午时进城的，去了哪里倒是不知道，只是路过时听那当中一辆车夫说了一声杨树胡同，我和另一个兄弟看这车队10几辆马车，还以为是哪一家商队，闲聊说起杨树胡同那边也没有商铺，才记得这件事的。午时进城，算算时间，那群取了银子的必然是日夜赶路，只是银子数量巨大，十分沉重，
一队车队就算是日夜兼程赶到燕京，也要这么久的时间。杨树胡同，亲卫咬牙，咱们现在就禀明武殿下，带了人过去拿了他。穆安胜无力的摆摆手，别打草惊蛇，仔细把幕后之人惊走了，我们先悄悄过去打探一番，再给五皇子回话。他也害怕如何向五皇子交代这50万两的事，若是真叫五皇子知道了，恐怕他们几个小命都要不保了。亲卫咬牙点头，走，咱们先去看看，也好给武殿下一个交代。深夜的杨树胡同格外冷清，原本就是在西城城墙下的偏僻处，胡同里连人家都没有几户，一路上更是黑灯瞎火，没有声响。几个人下了马，放轻了脚步，沿着墙往胡同里走，一户户小心张望着。守城的兵士说50车队才进了城，那么一大笔银子，足足近100香笼，算算这时候应该还没来得及离开出城，一定能够找到的。就在胡同最深处一处小宅子门外，他们听到了里面的动静，是马斯和人搬抬重物的声音，还有人在催促着：快些，手脚都快些，赶在天亮前要把这些都安顿好了，不然那几个赶回燕京就要被发现了。透过门缝，他们分明看见里面人来人往，打着灯笼火把，在忙忙碌碌搬抬着重物，院里更是满满当当停着10余辆马车，抬下来就是一个个盖得严严实实的香笼。就是这里！几个亲卫激动起来，他们总算找到了丢失银子了，迫不及待就要冲进去，被穆安胜死死拦住。里面人数不少，你们几个恐怕不是对手，反而会惊动了他们。若是叫他们换了地方搬走了银子，那就前功尽弃了。亲卫咬牙，那怎么办？难道要看着他们把银子都留下吗？穆安胜冷冷说着，敢打我们的主意，吞下这么一大笔银子，连武殿下都敢算计的人，必然不是个简单的人物。咱们先打听清楚了，再回去请殿下决断。眼下也只有如此了，毕竟双拳难敌4手。要知道这处宅院是谁的，却并不难，叫了李正来问一问就知道了。有5乘兵马司的令牌在手，睡眼惺忪从被窝里被叫起来的李正哆哆嗦嗦地说了个底儿调，是长兴侯府的二管家齐三爷令下的，一次就给了10两银子，说好要用上1年，剩下的都是给小人的赏钱。他没弄明白这大半夜的几位兵马司的老爷怎么会叫他起来问这么一处宅院的事，不由得战战兢兢地缩着。居然是长兴侯府！几人都是大吃一惊，互望了一眼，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长兴侯可是武殿下的舅父，他怎么会对武殿下动手？等到几人急急忙忙赶到五皇子府，将所有的事无巨细禀告给五皇子，小心的等候发落。五皇子听说50万两银子一文不剩全部被人骗走了时，脸色已经难看至极，只是听他们说是长兴侯府时，却又奇怪的冷静了下来。他是要彻底赶尽杀绝啊！他坐在位上，脸色阴冷狠戾，竟然如此狠毒，全然不顾救生之情。穆安胜心里七上八下，连忙抱拳拜下：是我等失误，丢了银子，请殿下责罚。五皇子看着他们，全没有想象中那样勃然大怒，反而冷笑一下：你们只是蠢，上了他的当了，连我都被他骗了那么久，以为是自家亲人，才会毫无防备，又如何能够全部怪责你们？起来吧，这件事不许再提，我自有法子处置。那几个没想到就这样被轻易放过了，一时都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好运，慢慢起身来。却听五皇子吩咐：都下去吧，你们舟车劳顿下去，好好歇一歇。他自己却是独自坐在空荡荡的大厅里，目光如剑，散发着冰冷的气息。杨树胡同小宅子里，元宝看着人将那马车上的箱子一一抬到后院摆着，忍不住打了个呵欠：什么时辰了？天快亮了吧？吉祥大不过来，都搬完了，还有1个时辰就该亮天了。闻言，元宝更是眼神迷蒙：你说这差事可真是，爷在府里新婚夜，咱们2个在这里看着他们搬石头，真是苦命。吉祥嘿一声：我一路奔波，从扬州到金陵再到燕京，还没说个苦字，你倒是抱怨上来，回头告诉二爷，下回让你出去办差。元宝连忙投降：快饶了我吧，咱们二爷那鬼主意一个比一个折腾，我可不敢去。他看了看摆得整整齐齐的香笼，你说这么多箱石头拿着怎么办好？总不能留在这里吧？要是那几个再回来打探，岂不是就露馅了？吉祥瞥了他一眼：二爷早就吩咐了，这处院子不是没个花池吗？这石头堆了假山砌个花池，可不就正好？元宝愣了一下，看看这空荡荡的后院，忍不住伸出个大拇指：高，实在是高！二爷这一套连环计可真是高明。第112章新婚夫妻。薛墨是不知道有人这样夸赞他的，他从温柔乡里醒过来，看见就是杜若恒安静的睡颜，吹弹可破的肌肤，光洁如玉的脸庞，轻轻合着的眼，呼吸都是温柔轻软的。这样美好的女子就在他怀里睡着，让他连动都不敢动，就怕吵醒了他。还是杜若恒睡得清浅，自己醒了过来，睁开眼就看见专注望着他的薛墨，不由得红了脸：二爷，你醒了。忽然又想起前夜的荒唐放纵，脸更是红得像熟透了的苹果，羞的眼神都不敢与他对视。薛墨却是望着他，小心地问着：还疼吗？
杜若恒险些把他推下去，一把扯过颈背，把脸蒙上，隔着被子瓮声瓮气地说着话：“二爷还是去更衣洗漱吧，我叫丫头进来伺候梳洗了。”薛墨看他那副羞怯的样子，忍不住笑了起来：“时辰还早，你再歇一歇，多怪昨晚我太梦浪了。”话没说完，一个枕头飞了过来，他一把接住，哈哈大笑，欢欢喜喜去了浴房更衣洗漱去了。杜鹃和海棠捧着水盆衣物进来，看见的就是一身狼狈的杜若恒，脸也不由得红了，小心伺候他更衣换洗干净，又换了一群梳好发髻，装点齐整了。隔着镜子看着杜若恒面若桃花，容光焕发的模样，杜鹃笑着开口：“姑娘真是好看，比当初在穆家的样子简直判若两人。”海棠在一旁捂着嘴笑：“杜鹃姐姐，这回你可是叫错了，现在得叫夫人了。薛墨是有正经官职在身的，杜若恒也就可以称为夫人了。”杜若恒红了脸，瞪了他们两眼：“真是皮痒痒了，敢来取笑我！”自己却又绷不住笑了起来。收拾妥当的杜若恒跟着薛墨往侯府祠堂过去，永义侯薛红叶和乔夫人都在那里等着他们认亲。一对新人刚进门，乔夫人欢喜地招呼着：“来了来了，还怕你们要晚些，特意吩咐了丫头不要叫醒你们。”杜若恒心里一动，面上却是不显露，笑盈盈给薛红叶和乔夫人行礼，知道卯时要来祠堂认亲，怕耽误了吉时，所以早早就醒了。说话滴水不漏，让乔夫人不由得怔了一下，看他的眼光也有些不一样了。不是说杜氏是被穆家休弃回去的，连陪嫁都被杜家吞了干净，照理说应该是个软柿子好拿捏才对，现在看起来怎么有点不一样？只是他来不及多想，一旁的管事妈妈和妈妈上前来轻声提醒：“夫人，时候到了，该行礼了。”薛墨带着杜若恒在薛红叶跟乔夫人跟前拜下，接过丫头捧来的茶碗，举到二人跟前：“叔父、神母请喝茶。”薛红叶接过茶，吃了一口就放下了，让身后的丫头捧了一个荷包给他们，端出长辈的架子，叮嘱了几句要好好扶持绵延子嗣的话。乔夫人一脸和蔼，接过茶吃了之后，给杜若恒送了一套头面，天子天福，宜家议事。杜若恒道了谢，让杜鹃收下。到了堂兄薛庄这里，他虽然是兄长，但还未成婚，也就送了一套文房四宝做认亲礼。薛家族里的人都还在保定府，要等100天之后回族里祭族谱时候再认，也就十分简单了。杜若恒给他们的回礼也都简单大方，是一块亲手绣的汗巾。原本他准备了上好的玉佩，打算给薛红叶一家做回礼，可是听薛墨说了薛家的事，就吩咐杜鹃临时换了这个。想要害薛墨的人不配他破费。等到认亲礼结束，薛红叶又吩咐薛墨：“你们今儿递了牌子进宫吧，也好赶在回门前入宫给万岁娘娘请个安。万岁赏了你们玉如意做贺礼，娘娘又添了好几台陪嫁，都是给你们的恩典，不能不谢恩。”薛墨笑了：“叔父不必担心，昨儿万岁就吩咐了，让我们回了门再入宫。娘娘要与恒娘说话，我去陪万岁带8殿下学骑射。”薛红叶没想到他早就安排好了，面上有些挂不住，只能强撑着脸面点点头：“那就好，我也是怕你疏忽了。”行完礼，薛墨带着杜若恒回了院子。真的不搬出去住吗？薛墨拉着他的手，皱着眉头问着。杜若恒摇摇头：“这会子不能搬，不然会落下闲话的。虽然你不在意，但日后少不得会留下祸根。何况我不能让你因为我被人背地里议论。”他眉眼弯弯笑着：“放心，我有法子应对他们的，不会叫他们拿住把柄。”薛墨叹气，揽着他在怀中：“我不是怕他们拿了什么把柄，就算是有什么，也不用担心，一切有我。我只是怕你太过辛苦。”暖阁外，收拾着的杜鹃和一旁沏茶的海棠，听着里面细细碎碎的说话声，不由得红着脸互望了一眼，眼里都是欢喜。穆安胜一身疲惫地回到安陆侯府，已经是天光渐亮了。随从拍开门，扶着他进去时，把看门的仆人都吓了一跳：“大爷怎么成了这副模样？不但人瘦了一大圈，脸上一脸的憔悴，连走路都摇摇晃晃，一副大病未愈的样子，出去了月余，倒像是逃难回来一样。”仆从忙进去报信，张玉兰得了消息，欢喜地亲自迎了出来：“大爷回来了，怎么不让人带了信回来？妾身好让人去城外接你。”只是看见穆安胜的样子，他也是吓得不轻，一时眼泪都要出来了。这是怎么了？好好的怎么就病成这副模样？穆安胜看着他，就想到自己这一趟差事，辛辛苦苦去了江南，结果被长兴侯全部给破坏了，50万两银子1两都没给他们剩下，还在曹帮闹了事，栽赃在他们身上，狠狠挨了曹帮众人的一顿毒打，心头的气就不打一处来，拽着他咬牙切齿地问着：“是不是你帮我的行踪泄露给了长兴侯府？”除了张玉兰，他实在想不到长兴侯府如何会知道他们的行踪，刚出燕京就被人盯上了，连他们的打算都清清楚楚。张玉兰一时魂飞魄散，哭喊着：“冤枉呀！大爷，你这是要冤死我！我不曾做过这样的事啊！”他哪里敢说，知道穆安胜出了燕京，自己就求了娘家，使了人去打听他的去向。这要是让穆安胜知道了，恐怕会立刻扒了他的皮。第113章甜蜜与苦涩。
北郊一处庄子上，当杜若恒看到那堆满几间库房的银子时，他几乎是呆住了。这银子是？薛墨笑着开口：“是那50万两银子，现在在我们手里。可不是穆大去了江南，银子怎么会到了这里？”杜若恒没想过太子和薛墨能把这些银子给抢了过来，当初告诉他们也不过是为了提醒他们，毕竟前一世五皇子和庆王用这些银子招兵买马，囤积了几万私兵，若不是太子一众人先下手，只怕后面打进燕京城的未必会是他们。薛墨得意地挑了挑眉：“怎么样，你夫君还是有几分本事吧？现在五皇子和穆大恐怕还在满燕京城找这笔银子呢。”薛墨摸了一个银锭子，掂了掂扔进箱子里。杜若恒不知道他用了什么法子，但是却知道穆安胜的能耐。穆安胜可不是个好对付的，他多疑且机智，轻易不会相信别人。他看了看那些银子，可是银子放在这里只怕也不合适，容易惹来麻烦。薛墨笑着道：“太子殿下已经吩咐了，这些银子送去西北给守边的将士。西北苦寒，将士们已经很久没有添置新战袍甲胄了。如此倒是一举两得的好事，不但巩固了西北边境，也能给太子留下仁德的好名声。”薛墨看他对自己很是赞许，心里更是暖洋洋的，伸手揽他入怀：“连你都觉得我这差事办得不错，那便是真不错了。”杜若恒脸霎时红了，没好气地瞪他：“还不撒手，叫人瞧见了还不知道该说出什么来了。”薛墨只好松开手，却又拉着他往马车上去：“难得能出来，咱们也去街市上逛逛，也不急着回去。”他的手大又结实，杜若恒挣不开，只好由着他拉着自己上了马车。到了西街市，薛墨护着杜若恒在熙熙攘攘的人群中穿行，时不时停下来给他买上几把小扇，又挑了几把银书币。看着杜若恒多瞧了几眼小贩手中的素差，径直上前把小贩摊上的所有发差都买了下来。杜若恒吓了一跳，连忙拦着他：“你这是干什么？买这许多我也用不了，我就是瞧个热闹罢了。”薛墨却是笑眯眯地望着他：“我家夫人戴什么都好看，要是用不了就赏了给他们也好。”在街市上转了一圈，可怜的元宝身上扛着糖葫芦的挑子，背上背着装首饰小物的包袱，胸前的衣襟里还插了好几把扇子，呼哧呼哧直喘粗气。“二爷夫人，咱们回去吧，实在是扛不动了。”他哀求着，一脸苦瓜模样。杜鹃和海棠忍不住扑哧笑出声来，看着他那副模样，实在是可怜又好笑。薛墨看了看他，又看着有些疲倦的杜若恒，这才摆摆手：“走吧，回府去。”元宝如同听见佛语轮音，扛着一挑子糖葫芦跑得飞快，招呼着马车快过来，就怕薛墨反悔又去逛街市。比起薛墨夫妇俩的甜蜜，穆安胜此时正是一脸死灰的听着长兴侯张延和潘夫人的训斥：“虽然玉兰到你穆家做了妾，本来也不该我再过问的，但你也太过分了。”张延冷着脸咬牙斥道：“他安分守己伺候你，你不知从哪听了混话，回了府就敢对他动手，半点道理也没有，就空口白牙诬陷他。你眼里还有长兴侯府，还有我张延吗？”潘夫人在一旁冷冷补了一句：“人家自然是不把咱们放在眼里，当初玉兰跟他的事闹开了，让他娶玉兰都不肯，终究是看不起我们长兴侯府，一心要攀附黎阳长公主。只可惜啊，如今长公主已经把你丢在一旁了。这些时日，黎阳长公主不知从哪得了几个模样俊秀的小官，一时又把穆安胜给撇下了，连留在穆家的李妈妈都给叫了回去，倒像是丢开手去了。”穆安胜被羞辱得抬不起头，却也不敢为自己说一句，只能任由张延夫妇责骂：“我也不妨与你说，玉兰虽然在你家做妾，但你最好识抬举些，好好待她，否则我们也不会坐视不理。”张延鄙夷地望着穆安胜：“你穆家如今也不过是个空有爵位的破落户，不想彻底断了门庭，就老老实实的，别惹了我不痛快。”穆安胜麻木地听他们说完，这才起身躬身行礼：“谨遵侯爷教诲。”潘夫人抚了抚鬓角：“既然你也知道好歹，玉兰去你府上也有些时日了，做了你的贵妾，你府上也没个正经妻室，是不是该把这钟馗也交给她了？”穆安胜倒是一脸老实：“是，夫人说的极是，我这就回去吩咐他们。”这还差不多。张延摆摆手，让他走了。回了安陆侯府，穆安胜唤了管事妈妈们过来，让他们把钥匙和账簿子都送去张玉兰那边，以后府里的钟馗都交给张玉兰打点。他自己去了五皇子府，见了五皇子，便一撩袍摆拜下去，把先前张玉兰托人带话给长兴侯府，让那边的人打探他行踪的事说了个一干二净，又俯下身子请罪。长兴侯逼着我将府里钟馗交给张氏，我先答应了，特来向殿下请罪。五皇子神色淡然，听他说完摆摆手：“不必追究这个，若不是长兴侯早有算计之心，张氏又怎么可能知道你的去向？”他走到桌案边的一处图纸前，背着手看着那幅图：“你瞧得出这是什么图吗？”穆安胜不明所以，走过去看了一眼，吓了一大跳：“这是正和殿的公样图？”“不错。”五皇子笑了笑，他转头看向不明所以的穆安胜：“万岁有意修葺正和殿前广场，已经明工部取了样图，则即日动工了。这项差事本来是要交到我手里的，只是我借口要筹备婚事，推掉了。”
穆安胜更是惊讶，殿下的意思是？他不明白这样好的差事为什么要推掉，明明办好了，可以让睿宗对五皇子多几分赞赏，日后跟工部也能走得更亲近些，为什么要推掉呢？第114章，好差事。五皇子却是笑了，他伸手指了指图上的正和殿，你可知道贬后密匣的事？本朝开国以来，高皇帝就定下规矩，历代君王可将立储密诏存在密匣中，放在正大光明匾额后。虽然如今东宫已经有了太子，但那位分明是个摆设罢了，万岁绝不可能让他继承大统，所以这密诏中的人一定另有其人。前些时日，万岁已经命人修缮了正和殿，大概那时候立储密诏已经放上去了吧？五皇子语气平淡说着，如今想要知道密诏内容的人恐怕不止咱们，还有很多早有用心的。穆安胜恍然大悟，殿下是想让他们去？五皇子冷笑，走回位上坐下，他们大约会觉得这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借着修缮正和殿外的机会能够顺利取到密诏，所以我就让他们去吧。无论密诏中是谁，他们一定会动手，那时候我们只要坐收渔翁之利就好。穆安胜这时候不得不钦佩五皇子的老谋深算，如今太子是不记事的，五皇子再推让了，能够当此差事的也就只有四皇子了，四皇子自然不会是睿宗看好的人，那么他们只要等着看四皇子动手就好。到这时候，穆安胜忍不住问了一句，那里面会是八皇子吗？五皇子看了他一眼，没有说话。接到睿宗将修缮正和殿外的差事交给四皇子的消息，薛墨也吃了一惊，四皇子可从来没有当过差事，为何第一次的差事就是这个？他思量了一会，与随他进宫请安的杜若恒说着，一会你就安心留在娘娘那边，陪娘娘说说话就好，我去御前回了话，再去东宫打探一下消息，就过来接你。杜若恒心里一紧，低声道，千万小心，有什么事咱们回去再商量。看他一脸紧张，薛墨倒是笑了起来，不打紧，这次的差事没有落在太子殿下头上，就不会有什么危险。但是杜若恒还是忍不住担心，只怕会有什么意外，以至于在郭皇后跟前说话也时不时走神，倒让郭皇后看出来了。他笑着拍了拍杜若恒的手，无妨，燕玲那家伙机灵着呢，万岁对他也是格外看重，不会有什么事的。他说着，更是意有所指的看了看正和殿方向，那边怕是要热闹了，修葺宫殿最是人多杂乱，你们还是安心在府里，有什么事我会让人召你们进来的。杜若恒听明白了，连忙拜下去，臣妾领命。等到薛墨来接他，他巧声把郭皇后的话说给他听了，他笑了起来，皇后娘娘说的不错，接下来宫里怕是要热闹一阵子，咱们还是安安心心去庄子上住上些时日，等着娘娘的吩咐吧。知道他没有危险，杜若恒便放心了，开开心心与他商量着，到时候能不能请了杜富贵一起去庄子上，眼瞧着天热了，庄子上也能凉快几分。自然是好，我还能陪着岳父大人下棋品茶，岂不是人间美事？薛墨摇头晃脑，笑着说道。杜若恒却是想起先前他为了见自己，几次三番登门赖着杜富贵的茶，忍俊不禁笑起来，这一回可不能让父亲再把好茶拿出来了，免得你牛饮浪费了。四皇子得了诏谕，知道自己被睿宗派了差事，要负责修葺正和大殿殿外时，一时惊喜交加，连谢恩都险些忘了，慌慌张张让人带了信函去冯老相爷的宅子，求他来给指点一番。冯老相爷没有来，说是就急犯了，要在宅子里静养，只是托人带了句话来，机不可失，时不再来。四皇子对着那句话看了足足几十遍，两个时辰都没有挪动身子，越看脸上越是喜不自胜。他明白了，冯老相爷这是让他不要瞻前顾后，一定把握住这一次的机会。这可是别人想都想不到的好机会，离着正和大殿上那封密诏只有一步之遥，如果他胆小不敢动手，说不定100年之后就只能浑浑噩噩做个闲散宗室，可如果他大胆些，他几乎可以想象自己一身龙袍，高坐在金銮殿上俯视百官天下的样子了。让人给冯老相爷宅子上带句话过去，就说我一定不会辜负老相爷对我的期望。四皇子一时意气风发，这一生再没有比这时候更笃定的时候了。大殿修葺的日子很快就到了，四皇子一身海水云崖五爪蟒袍，头戴玉冠，龙行虎步去了正和殿，正看见工部的官员们正在指挥工匠将大殿前广场上一块块金砖都敲开来，全部换上新制的砖，又要将换下来的金砖砸碎运走，一时间都是忙忙碌碌不可开交。他堆起笑容，向着几位官员笑着点头招呼着，诸位大人辛劳。官员们忙都抱拳拜下，四殿下。他看了看工程的进度，笑着道，我头一回当差事，还有许多不懂，还请几位大人多多指点，不吝赐教才好。那群官员连忙道不敢，与他禀告了工匠的挑选和修葺的进度，他都微笑着听着，并不多插嘴过问。只是正和殿广场极大，工部使了数十个工匠过来，也不过是9牛1毛，几个时辰下来还没有完成一个角落。眼瞧着日头越来越大，四皇子额头上也都是汗珠，官员们只好纷纷奏请他去殿内歇一歇。他推让了一会，终究还是带着2名随从进了正和殿。因为修葺殿外，原本在殿内伺候的太监宫女都退了出去，在殿后的直房里等着吩咐，殿内一片静悄悄的，没有声响。
四皇子飞快地扫了一眼殿内，确定没有人在，才使了个眼色给那2个亲随，让他们抓紧时间动手。自己则搬了张圈椅，坐在正和殿殿门边，盯着殿外，看起来像是正在仔细看着修葺的进度。官员们看他就在殿门内坐着，也便不再留意，只是催促着让工匠们加紧进度，不能偷懒。只是过了不到半个时辰，四皇子便带着人从殿内出来了，脸色并不好看，与那几名官员寒暄几句，便大步朝着宫门去了，脚下步子十分急促，倒像是有什么要紧事一般，片刻不肯停留。第115章，谁中了计？四皇子回府回得十分匆忙，刚进府就急急忙忙吩咐人去请冯老相爷，叮嘱带个话过去，就说事情有变，请老相爷务必过来商量一番才好。之后的他就在府里焦急地等着，眉头皱成川字，来回踱步，嘴里一直念叨着现在怎么办，怎么办才好。越走越急，最后终于无力地坐在位上，却还是没等到冯老相爷登门。去请老相爷的人回来了，却说老相爷还病着，虽然人不能来，又叫人带来一句话：当断则断。四皇子一时疑惑，老相爷的意思是？这时候一直在旁边不敢说话的几个幕僚终于明白过来，相爷的意思恐怕是要兵行险招。四皇子惊愕之下，难道是要对小八动手？可小八才刚满周岁啊！他素来性子温吞软弱，虽然对地位垂涎已久，但也没有胆量谋杀亲弟。听到这话，不由得犹豫起来，就算是没了小八，万岁也未必会看中我。幕僚们哪里容得他退，连忙劝道：殿下，如今已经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了呀！若是此时不动手，等到八皇子年纪渐长，羽翼丰满起来，那恐怕就悔之晚矣了。如今万岁心意已定，若是殿下不能当断则断，那怕是再无机会了。在位上呆坐许久，四皇子茫然地望着窗外，耳边还是当初冯老相爷与他说的那句：你有明君英主之胸怀，只要尽力一争，天下必将归心臣服。他终于有了决定，让人安排要有个万全之策。那几位幕僚大喜，连忙拜下：殿下英明。东暖阁里，睿宗抱着八皇子，正在不厌其烦地讲解着《论语》。刘怀端着碗莲子羹进来，笑着送到桌案上：万岁，让老奴伺候小殿下吃莲子羹吧。睿宗点点头，让他从怀里把八皇子抱过去，自己伸了伸懒腰，漫不经心地问道：正和殿那边怎么样了？刘怀恭敬地回话：大殿广场已经修葺了一小半，再要上些时日就能全部完成。睿宗皱眉：谁问你那个？我是问你正和殿里面有人进去过没有？刘怀轻声回答：昨日四皇子监工在大殿里歇了一会凉。东西呢，动过没有？睿宗挑了挑眉：已经让人查过，偏了半寸。那密匣早就被暗中标记了，若是有人打开移动过，都能被发现。睿宗冷笑：真不愧是朕的好儿子，平日里看着老实胆小，这时候倒是有胆量了，敢借着这个机会上了正大光明的匾额，这是打定主意等着朕病天后好夺地位了。刘怀不敢答话，只能低着头听着。睿宗冷冷道：不过是丢出这么个差事，这些人的心思就藏不住了。小五寻了由头推了，小四就敢动手，可见一个个是早有打算了，只当朕是老糊涂了。他摸索着手里的玉扳指，只可惜朕还耳清目明，看得明白呢。刘怀轻声道：过些时日就该是四皇子的婚事，万岁的意思是？睿宗抬抬眼，让他痛快办完婚事，该打发的就打发走。小八还小，朕不能把他们都给摘了，总要留些树荫给小八挡挡风。外边宫女进来回话：皇后娘娘到了。八皇子像是听懂了，抬起头来咧嘴笑了起来，露出仅有的2颗牙，逗得睿宗也笑了起来。你也知道你母后来了？这孩子真是鬼灵精怪。郭皇后进来，一眼就看见睿宗身边四处爬的小八，顿时笑得眉眼弯弯：小八，快到母后这里来。八皇子看见他，立刻张开手要他抱抱，嘴里还嘟囔着娘娘。睿宗顿时稀奇起来，怎么会还会叫娘了？方才还闷着嘴不说话，如何不叫爹呢？郭皇后笑得合不拢嘴，一准是听见工人们叫娘娘，听得多了学会了，这宫里哪里有叫人叫爹的？睿宗一想，也的确如此，也就不计较了，笑呵呵跟他一起逗弄起八皇子来。臣妾是来求万岁给个恩典的。郭皇后说起来的目的，前几日内务府报了要修葺的几处宫殿，我瞧着就有清凉殿，想着淑妃终究是四妃之首，又是小八的亲娘，也不好太过苛待，所以想求万岁恩准，让臣妾带人进去帮着修葺收拾收拾，总让她过得好些才是。郭皇后脸上都是怜惜不忍之色，屈膝求了睿宗赏个恩典。睿宗却是皱紧了眉头，内务府办事如此糊涂，清凉殿是禁足之地，朕下了诏谕，任何人不得入内，他们如何知道清凉殿要修葺？这里面还有人给他们报信不成？郭皇后吓了一跳，连忙拜下：万岁息怒。睿宗让他起来：不怪你，内务府素来人多杂乱，要罚也该罚刘怀这个老东西。吓得一旁的刘怀扑通跪下求饶。郭皇后看不过，劝道：他一心伺候万岁，
也没有太多心思留意这个。内务府那群猢狲哪里肯听他的，又自来是捧高踩低的，说不得是得了些许好处才帮着说的。睿宗这才叫刘怀起来，你也该好好收拾收拾内务府了，不能由着他们胡闹。若是有私下作乱、不听不从的，该怎么打发你心里明白。刘怀忙答应着，目光掠过郭皇后，暗藏一丝感激之意。嘴上虽然不能说，他心里却是知道，自己虽然是御前总管，看似位高权重，但只能跟随睿宗身边。若是日后睿宗驾崩，他的下场多半也就是殉葬，或是守灵过完下半辈子。可现在郭皇后把内务府送到他手里，那就是新皇登基，也要对他礼让几分，也能留在宫中养老了。这个人情不可谓不大，他自然是要领情的。郭皇后见睿宗脸色不佳，只能小心翼翼的，那臣妾带着小八去见见淑妃吧，也好瞧一瞧清凉殿的情形。睿宗挥了挥手，你带人去看看吧，小八不必去了，免得叫张氏生出什么妄想来。第116章，谁赢在最后？清凉殿这一处宫殿原本是整个宫城里最华贵最热闹的宫殿，睿宗独宠淑妃10余年，可不是说说而已。当年所有进贡的珍奇宝物，最先赏的就是清凉殿，甚至皇后的坤宁宫都有所不如。那时候的淑妃自然是光彩无限，所有的嫔妃都要以她为尊，时时处处都要敬着她，无人敢违逆。然而这些都已经成为过去。清凉殿前一把巨大的铜锁将殿门牢牢锁住，更有几名内侍在门前看守着，不让殿内的人与外边的人来回走动，只留下墙角开了一处小小的口子，也是用来传送饭食，人却无法通过。郭皇后下了凤辇，扶着彭姑姑的手走到殿门前，抬头看着已经掉了大半金漆的清凉殿匾额，神色有些怅然。把殿门打开，娘娘奉了万岁的诏谕，进去看看淑妃。彭姑姑吩咐那几个内侍，内侍忙从地上爬起来，打开铜锁，请了郭皇后进去。里面是一片萧索之色，原本整齐的庭院已经长满杂草，久未修缮的回廊厅堂全都失了颜色，还有不少地方破了瓦片，露下一道道光线来。踩着长了青苔的地砖，郭皇后往正殿走去，疑惑地问跟随而来的内侍，伺候的宫女呢？内侍低声回话，先前是有不少，但这几个月已经病死好几个了，还有些耐不住自寻了短见，如今怕是只剩下淑妃跟前伺候的几个了。偌大的宫殿里居然连个走动的人都没有，的确是一派凄凉的景色。走到正殿门前，才听到些动静，却是淑妃嘶哑的声音：外边是谁来了？谁开了殿门进来了？快去看看，是不是万岁？是万岁来看我了，快扶我起来。殿门被打开来，一眼就看见躺在殿中榻上蓬乱着头发枯槁的淑妃，她正满怀期望地望过来，看见的却是神色淡淡立在殿门外的郭皇后。是你来做什么？淑妃的希望瞬间被摧毁了，靠在榻上呼哧呼哧喘着气，咬牙艰难地说着：你病了？郭皇后倒是很平静，看着她那副模样问道：我让太医院来给你诊脉。淑妃冷笑：你有那么好心？你不是盼着我死，我死了你就可以跟万岁。郭皇后打断她的话：是我求了万岁恩准来看你的。淑妃的话戛然而止，不敢相信地看着她：不可能，万岁不会。她陡然想起清凉殿被封，睿宗早有诏谕，非得召不得入内，郭皇后能进来，可见是睿宗的意思。可是她如何能够这么狠心，让恨透了自己的郭皇后来看她？这比杀了她还要让她难过。郭皇后往殿内走了进去，你让人给内务府打点了，想借着修葺宫殿的名义往外递了消息，无非就是想求万岁来看看你。万岁已经知道了，所以吩咐我来看看。淑妃面如死灰，靠在榻上咳了好半天。所以你来看我的下场，你是不是很得意？你以为你赢了？当年你嫁进前邸，与万岁夫妻情深，却没想过我因为你们何其难过。明明是我先喜欢上万岁，凭什么他却娶了你？可惜你也没想到吧，他登基之后就闹我入宫，还让我成了淑妃，连你这个皇后的尊荣都被我抢走了。你被我压在下面10几年，什么夫妻情深，呸，那都是哄骗你跟你们郭家的。要不是当初要你郭家手里的兵权支持，你觉得他会娶你？淑妃已近乎癫狂，不管不顾把这些年心里的话都说出来了。所以现在的郭家已经不是他需要的了，你这个皇后更不是他需要的。偏偏你还觉着他对你有情意，宁可退守坤宁宫多年，任由你的儿子被养成个废物，都不肯低头，真是愚蠢。郭皇后静静地看着他发疯，一言不发，也没有更多动容，就好像他说的早就已经知道了一样。别以为我现在被禁足在这里，你就能重新得了万岁的心，他心里从来就没有你，不然怎么可能允许东宫成了现在的样子？你的儿子不过是他养着当幌子的工具罢了。哈哈哈！他疯癫的狂笑，笑到咳嗽不止，眼泪都下来了。他心里没有我，也没有你，你心里也应该清楚。郭皇后终于开了口，淡淡说着：小八留在万岁跟前教养了。淑妃笑着：我知道他对小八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还有希望，只要我肯等到他对张家没有戒心了，就是我重新踏出清凉殿的日子。郭皇后看着他，
眼中却是怜悯之色。他要把小八记在我名下了，也给小五挑选了云贵之地做封地，等完婚之后就出发。淑妃愣住了，脸上的笑容也奇怪的僵硬在脸上，片刻后才拼命摇头：“不可能，你骗我，他怎么可能把小八记在你名下？那是我的儿子，还有小五，那是他最喜欢的皇子呀。云贵之地路途遥远，又是夷人作乱，怎么可能让小五去那里？你在骗我！”郭皇后不与他争辩，只是走到窗边，轻轻推开来，让死气沉沉的殿内透进来新鲜的空气。你能给内务府打点，也就证明有法子得到外边的消息，只要让人打听一下，就该知道是真是假。淑妃愣了好一会，终于咬牙道：“那长兴侯呢？我兄长呢？他不可能允许发生这样的事。”郭皇后冷冷道：“你兄长已经选好了，他与小五彻底没了来往，称病在府里很久了。”淑妃身子一晃，靠在榻上许久，他糊涂呀，难道以为留下了小八就真的是张家的富贵了？一个没有母妃、没有亲兄弟的幼年皇子，怎么可能独自撑住大局？那时候他只有依靠郭家和郭皇后，如此一来，淑妃和张家所做的一切都成了为他人做嫁衣。郭皇后看着他死灰的脸，好一会才转身往外走去：“你安心在这里住着吧，晚些我会让人来给你看诊。无论如何，你是小八的亲娘，我会留你一条命。”淑妃红着眼盯着他：“你休想抢走小八，休想打败我，我一定不会让你得逞的。”直着脖子喊了几句，终究是气力不济，倒在榻上喘着粗气。郭皇后没有回头，出了殿吩咐内侍锁了门，便带着人回了坤宁殿去，让人盯住了。若是从里面递了消息出来，要给长兴侯府或是五皇子府，知道该怎么做吧？他低声吩咐女官，女官轻声道：“臣明白。”第117章八皇子的意外。八皇子住在东暖阁的偏殿里，乳娘吴氏是睿宗亲自挑选的，连殿内伺候的宫女都是刘怀从御前挑了过去的，每日只在小皇子面前当值，不与各处一同值夜。吴氏等人也知道睿宗对八皇子的看重，小心翼翼地伺候着，半点不敢大意。只是小皇子终究越来越大了，不肯每日只被抱在手里，哭闹着要去御花园里玩耍。吴氏闹不过他，又怕他哭坏了，只能吩咐宫女们带上小皇子平日里贴身要用的物件，浩浩荡荡陪着他去御花园玩闹上小半个时辰。起初众人都是小心翼翼的，处处留意着，仔细看着，怕花枝滑了脸，又怕不小心滑落到花池子里，一步不落的紧紧跟着。去了几日后，倒也放下心来，便让贴身伺候的几个宫女跟着，乳娘吴氏就在后边瞧着，也能借着机会松快松快。这一天的八皇子也是被抱着去御花园里玩耍，宫女们众星捧月一般陪在左右，吴氏带着2个小宫女在后面打着扇子，闲闲说着话。昨儿御膳房送来了酸梅汤，见妈妈爱用，今儿又送了来，还特意多加了冰片。小宫女卖力的给吴氏打着扇子，陪着笑说着。吴氏笑了笑，他们倒是有眼色，先头跟他们说了天热，小殿下贪凉，又怕吃坏了肚子，他们倒想着做了藕粉莲子羹，吃起来也是香香凉凉的，小殿下很是喜欢。那是他们知道好歹，咱们小殿下如今可是万岁亲自教养，最是看重的皇子，就是当年太子殿下也不曾这样亲厚过，他们就是有10个脑袋也不敢大意呢。吴氏看着那边正在假山边被宫女们护着撒谎的八皇子，嘴角的笑容是藏也藏不住。只要咱们小殿下平平安安长大，日后的富贵是谁都不敢想呢。睿宗的心思不难猜，只是朝中重臣和几位皇子想着八皇子年幼，未必能顺利养大，难免会起了别的心思。小宫女们也不忘恭维着，吴妈妈可是小殿下的乳娘，日后自然也是富贵享不尽呢。吴氏得意的笑着，望着八皇子的笑容越发欢喜。年幼的八皇子可不知道他们的心思，正在假山池边玩得开心，趴在栏杆边好奇地看着水里的锦鲤，时不时从小宫女手里提着的篮子里取上些鱼食投进去，看着那一大群锦鲤你争我抢，大口大口抢着食物，忍不住咯咯笑起来。这可是他最喜欢的游戏，每日雷打不动要过来喂一喂，就算是刮风下雨也不能耽误了。宫女们也知道他的喜好，凑趣的把锦鲤都往这边引过来，一时间好不热闹。只是不知怎么，今天的锦鲤格外多了些，刚丢下鱼食，已经熙熙攘攘挤着跃出水面来了，拼命张着嘴向着八皇子吸动着，像是在讨要食物，把八皇子逗得笑个不停，连连拍手。鱼，喂鱼，咧着露着门牙的嘴，说着只会2个字的话，催促宫女们再放食。宫女们也不敢耽误，忙又放下一大把去，引得鱼儿们又哄抢起来。就这时候，八皇子的目光似乎被水里一条鱼儿给吸引住了，目不转睛趴在栏杆上看着。那是一条通体金黄的鲤鱼，与其他花色混杂的鱼不同，它身形大而灵活，浑身散发着金灿灿的光芒，在鱼群里游来游去，时不时吃一口鱼食，看起来很是自在。这条鱼却是八皇子从来没见过的，眼瞧着那鱼越游越近，更是在他眼前游来游去，小家伙终于还是忍不住了，伸了手就要去抓。可是他哪里有鱼的灵活，一抓之下落了空，
顿时起了兴致，将身子趴伏在栏杆上，拼命向着池子里伸长了手臂，要去够那条鱼。在他看起来，只差一点点就能摸到了。可是他没瞧见，原本结实牢固的石围栏，此时已经松动了，随着他的用力，微微摇晃着。终于在他的小手够到水面时，那围栏也已经彻底倾斜，一声响声之后，散落着掉进池子里。同时掉进去的还有小小的八皇子，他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愣怔着跌进了水里，连哭喊声都没来得及发出。尖叫声是他身后的宫女发出来的，他们惊慌着扑向水池，拼命要去拉水池里的小皇子。吴氏更是吓得丢了魂，飞快冲了过来。殿下，小殿下！他尖声喊着，快把殿下救上来！然而年幼的八殿下丝毫不懂水性，落了水之后本能张嘴要哭，却是被水呛得昏昏沉沉，更别提浮在水上了。不过是几个呼吸的功夫，已经慢慢下沉了。宫女们在岸上急得魂飞魄散，拼了命伸手想要够到他，奈何这池子原本就是为了养荷花锦鲤，足有丈余深，他们只能看着小小的孩子渐渐往水下沉去。等到将看守御花园的内侍叫来，小皇子已经沉入水里不见踪影。内侍顾不得多问，径直跳下去，在水底四处寻找。过了好一会，才从水里将已经彻底不省人事的小皇子救出来。快救人啊！救小殿下！去叫御医来！吴氏已经彻底崩溃了，胡乱叫喊着。要是八皇子出了什么事，只怕他何家老小的性命也就跟着陪葬了。那几位宫女也是已经吓得六神无主，跪在地上如同一滩烂泥。刚才还好好的，怎么会突然出了这样的意外？御医还没赶来，郭皇后却是听了禀告，带着人飞快赶来，看着躺在草地上一动不动、面色死白的八皇子，他身子一晃，扶着宫女才站住了。快把他身子里的水给倒出来！快些！他唤过彭妈妈，让她上去帮着救八皇子。彭妈妈从前在郭家就跟着西北军中军医学过些急救，也不含糊，上前扶起八皇子，倒放在自己膝上，不断拍打后背，把吸进去的水给倒出来。那边郭皇后已经彻底阴沉了脸，扫视着地上的吴氏和宫女们：“你们来说说，八殿下怎么会掉池子里去的？你们是怎么伺候的？”第118章送佛送到西。宫女们早就吓得说不出话来，颤颤巍巍说不明白，谁也不知道为什么御花园的围栏为何会突然松动。明明平日里小皇子都是在这里玩耍，并没有发生这样的事。御医终于姗姗来迟，气喘吁吁的给郭皇后见礼，被郭皇后拦住了：“快去看看八皇子！”看到没有一丝血色和呼吸躺在地上的八皇子，御医不禁两腿战战，心里知道这一回事不好了，顾不得多想，赶紧伸手把脉看诊。那一边得了消息的睿宗也带着人大步赶过来，看见的就是跪了一地的宫女，虚弱的靠在女官身上的郭皇后，还有躺在一旁还是毫无生气的八皇子，顿时脸色阴沉如水。怎么回事？小八这是怎么了？郭皇后无力的扶着女官的手就要起来，却是身子一晃，软了下去，被女官赶紧扶住了，许久才缓过些来。他们带着小八在御花园里玩耍，不知怎么的，竟然让小八掉进池里去了。我带着人赶过来的时候，就已经是这个样子了。睿宗铁青着脸，目光从地上的宫女扫视到乳娘吴氏身上，杀气丝毫不加掩饰，吓得那群人更是赖赖发抖，哭天喊地求着饶命。只是他并不理会，转头看向那边已经看诊完、神情不安的御医：“小八怎么样了？”御医提着心，颤巍巍回话：“八殿下跌入水中时候久了，闭气许久，幸得方才彭妈妈替他控出肺腑中的积水，只是如今还是昏迷。”他的话转折起伏，睿宗顿时失了耐心，厉声道：“究竟是不是救下了？”御医哭丧着脸，如今还不敢说，小殿下闭气太久了，还在昏迷，要看能不能醒过来。睿宗闻言，眼前发黑，身子一晃，靠在内侍身上，许久才吐出一句：“将小皇子送回正和殿去，给我彻查究竟是怎么回事。”他不相信这是个意外，如若不是有人动手，怎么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事？话音刚落，他目光就望向那边垂着眼泪的郭皇后，看着他抬起头望向自己，目光相撞，却是不躲不闪，一副坦然的模样，心里也不由得有些犹疑。万岁，这些宫人该如何处置？皇后抹了泪，直起身子过来。睿宗看也不看，送去诏狱，让锦衣卫好好问个明白。宫女们唬地面无人色，哭嚎着求饶，却还是被内侍一个个拖走了。八皇子出事的消息很快传到前朝，顿时掀起一片轩然大波。五皇子府得了消息的五皇子默然坐在位上，一旁几位幕僚都是一副踌躇满志、跃跃欲试的表情，只是五皇子没有发话，他们也不好开口。想不到老四这么快就动手了，果然是狠下心了。五皇子吐出一口气，悠悠地说道：“倒是我平日里小看他了。殿下，此次是大好的机会，只要拿出证据，上殿参上一本，四皇子谋害皇四兄弟的罪是无论如何也逃不了了。若是参奏，只怕万岁要责问为何不曾在八皇子出事前揭露此事，倒不如将此事作为把柄，好好拿捏住四皇子，日后还怕他敢再有二心。”幕僚争执不下，五皇子却是无动于衷，
许久才转头问一直没有开口的穆安胜：“子轩怎么看？”穆安胜沉吟一会，只可惜八皇子只是昏迷。这话让那群争执不休的幕僚都愣了一下，房中一片安静，还是五皇子嘴角微微有一丝笑。这话怎么说？若是八皇子因此丧命，四皇子便是罪责难逃，如此便算是一箭双雕，更不用说万岁动怒，无论如何都会要追拿真凶。殿下只要请旨，领着锦衣卫彻查此事，便是有百利而无一害。五皇子眼前大亮，嘴角的笑容也越发深了。子轩果然高见，与他所想真是不谋而合。当初得知了正和殿牌匾后面的密函，他便打定主意要四皇子出手，自己只需要坐山观虎斗，便可以收渔翁之利，所以这些时日一直按兵不动。只是如今，你说该怎么办才好？五皇子抬眼望着他，等着他说下去。殿下何不帮他一把，索性把事情办稳妥了？穆安胜眼中闪过一抹厉色，意有所指。五皇子笑了笑，缓缓站起身来。也罢，老四终究是不中用，用的法子虽然不错，但还不够狠辣，居然让那小玩意活了下来，少不得该帮他送佛送到西。薛墨得了消息是在自己的别庄上归宁之后，他就带着杜若恒到了顺义的庄子上住着了，说是出来查看庄子，其实也是为了避着薛红叶和乔夫人他们。新婚燕尔正是情浓，没兴趣陪他们斗心眼。他不但带着杜若恒来了，还让人去把杜富贵和李老夫人也请了来，一家子在庄子上清闲自在，其乐融融。宫中内侍来的时候，他正陪着杜富贵下棋，李老夫人与杜若恒坐在葡萄架下歇着凉闲话，听说了消息都吓了一跳。万岁请薛大人即刻回宫，锦衣卫镇抚司接了这桩案子，指挥使又病得重了，怕是还要薛大人费心才行。内侍不敢拿大，客客气气地说着。薛墨看了看杜富贵，又望向那边已经起身进来的杜若恒，皱眉道：“我这就收拾回去。”待到内侍走了，杜若恒低声道：“只怕会有变故，我这就收拾跟你一起回去。”他不放心地看向自己父亲，杜富贵连连摆手：“不用理会我们，我陪着你叔祖母在这里。他年岁大了，连夜赶路怕是不便，明日我们再回去。”薛墨连忙道：“京中情势不明，岳父大人与叔祖母就先在庄子上住下吧，待明日我探明了情况，再使了人来接您二位。”杜富贵想想也好，毕竟李老夫人年岁大了，经不起太多事，一动不如一静。薛墨夫妇俩却是心急如焚，匆忙收拾了行李，乘着车连夜赶回京中。薛墨是连夜用腰牌叫开了宫门进了宫，杜若恒回了永义侯府，与薛红叶、乔夫人见了面寒暄了几句，就回了自己院子。这次的事有些突然，他得思量好了，明日才好递了牌子进宫见郭皇后。第119章再次动手。看着躺在榻上昏迷不醒的小皇子，睿宗的愤怒已经无法压抑，他阴沉着望向跪了一地的御医，许久才唤了薛墨与锦衣卫副指挥使谢石兰进来。御花园池边的围栏已经断裂，经勘验，裂口处是被人提前凿断，才会在八皇子趴伏的时候摔入池中。薛墨匆匆赶回宫，就赶去御花园仔细查看。睿宗冷笑：“他们果然是早有打算，连嫡亲兄弟都不肯放过，朕真是有一群好儿子。”薛墨几人谁也不敢接话，只能低着头听着。睿宗坐在小皇子身边，伸手握着他的小手，看着他毫无生气的模样，咬牙吩咐着：“与我好好查，查个明白，究竟是谁敢对小八动手？无论是谁，朕都不会饶了他。”郭皇后过来的时候，睿宗和着眼靠在小榻上，还守着昏迷不醒的八皇子，听见他进来的声音，这才微微睁眼：“皇后来了。”郭皇后行礼之后，坐在八皇子身边，眼眶泛红，小小年纪如何能受得住这样的折腾？睿宗倒是神色淡淡的与他说道：“你来了也好，小八平日里与你亲近，你留在这里守着他也能更好些。”语气很是寻常，就像是平日里与郭皇后商量事情一般无二。但郭皇后目光微闪，察觉到睿宗正一瞬不瞬地盯着自己，目光里满是打量与试探。她苦笑一下，身子晃了晃，臣妾也想留在小八身边，更想亲自照料他。只是这件事如今尚未查明是何人所为，臣妾虽然是小八如同亲出，可也难逃嫌疑。若是留下，怕是对小八不利，还是先回坤宁宫，等待锦衣卫查出原委再来更为妥当。睿宗没想到他会说的这样明白，半点不加掩饰，更是点明了自己都有嫌疑，反倒很是惊讶，望了他几眼，才点了点头：“你说的不错，如此更能为皇后证明，也能护小八周全。”他摆摆手，让郭皇后出去了，自己独自留在殿中。八皇子的汤药都是刘怀去御厨里亲自盯着监制的，就是送过来也是刘怀亲自动手，不敢有半点假手他人，只怕再出什么差错。大人快歇一歇吧，这样大的日头，您怎么能亲自来？打发下面人过来就是了。这厨里又是烟又是火的，坐在这里可不是受罪吗？御厨的长侍是个精华的，平日就想巴结刘怀，奈何一直没有门路。如今看见刘怀亲自来，哪里还敢怠慢，堆满了笑容，围着他团团打转。刘怀在小内侍端来的椅子上坐下，接过奉上茶碗吃了一口，看着热气腾腾的厨房皱了眉：“有什么法子？
这可是八殿下要用的汤药，万岁可是动了大怒了，说是再出差池就要了所有伺候的人的性命。无事你知道不？就是八殿下的乳娘，今儿已经撂在了水牢里了。把掌事吓得肥脸发白，哆嗦了一下。水牢？刘怀哼了一声，若不是他伺候不好，看护小殿下不利，如何会有这些事？他说着就要起身亲自去给八皇子煎药，被掌事拦住了，连忙说着让小的去安排人做，哪能让您亲自动手？换了一名小内侍过来，板着脸吩咐着，还不去给小殿下煎药，可给我仔细了，出了差池仔细你的小命。小内侍正要走，被刘怀叫住了，叫什么名字？什么时候来御厨里当差的？小内侍低声道，叫刘三发，在御厨里当差2年了。被掌事一巴掌打在头上，连总管大人都不称呼，瞎了你的狗眼了。小内侍吓得径直跪了下去。刘怀笑了起来，很是和气，别吓着这孩子，好孩子，你去吧，好好当差，日后有的是好前程呢。小内侍这才颤巍巍起来，挪着步子往灶边去了。刘怀虽然坐着没有动弹，但目光却是半分不曾离开那边的药炉。等到汤药火候足了，刘怀更是丢下还在喋喋不休的掌事，亲自过去盯着小内侍将汤药盛在碗里，又用银针试过，这才放心的盖上食盒，提着食盒带着人回了东暖阁去。睿宗从刘怀手里接了汤药，小心的一勺勺给八皇子喂了进去，虽然吐出来大半，但还是勉强吞了些许下去。他忧心忡忡放下碗，正要召了御医进来，却听见刘怀惊叫出声：“八殿下，殿下！”转头看见的却是原本已经奄奄一息的孩子，嘴角流出血丝来，面如金纸，气息也急促起来，分明是出了变故。他登时大惊失色，高声呼喊：“御医，快叫御医！”坐在皇子府里的五皇子此时也是心中不安，在大厅中来回踱步，等待着宫中的消息。殿下，已经成了，汤药送去了东暖阁。亲信匆忙进来，在他耳边低声说着：“可曾给他用下去？”五皇子急忙问道。亲信摇头，那边怕殿下等得急了，先把消息送了出来，要知道是否用下，只需要等待后面宫中的消息就知道了。御厨里的人呢？处理了吗？五皇子按捺着心里的焦急又问道。已经溺死在井里了，给他爹娘送了一笔银子去。亲信说着，出城用的令牌是四殿下府上的。五皇子微微有了些笑容，好，接下来就等着好消息便可以了。这一下他那位四皇兄谋害亲弟的罪名是无论如何也洗不掉了。只是他并不知道，此刻宫中的情形与他想的大不一样。玉坛真人皱着眉闭着眼在八皇子榻前打坐，片刻之后才睁开眼，虽然需要费些波折，但还是有救的，只是要损些道行。睿宗大喜过望，连忙行到佳琪手里，有劳道长了，无论如何要救下这孩子才好。玉坛真人轻叹一口气，小殿下天资不凡，出身贵重，难免会有些磨难，日后会好的。他从身上取了一只小玉瓶，交给一旁伺候的宫女，这是上清解毒丸，化水服下，只需几日就可清除身体里的余毒，只是日后要好生养上许久，才能慢慢恢复。睿宗心里一紧，八皇子小小年纪就被伤了根本，寿命有损，日后又要如何继承大统？如此一来，他的那番打算岂不是又要白费了？第120章暴露。杜若恒从宫中出来时已经傍晚时分，郭皇后特意留他多说了一会话，看着天色不早了，才放他出宫。薛墨却还在宫中，御前总管刘怀因为八皇子中毒的事被暂时关押在赵狱，睿宗跟前又没有更得信任的人，他只能留在宫中听候吩咐。刚回到府里，乔夫人便让人过来请他去正院一起用饭，终究是长辈，他也不好拒绝，只能答应着换了衣服过去了。你叔父和堂兄也不在，只剩下咱们女人家，也就不拘束什么礼数，倒是凑在一起说说话的好。乔夫人亲亲热热说着，吩咐丫头上菜。杜若恒心里明白，这怕是另有目的，他可不信乔夫人只是单纯的想说说话。宫中现在是什么情形？八殿下可好些了？乔夫人见他坐下，便有些急切地问了起来。杜若恒摇了摇头，我只去了皇后娘娘的坤宁宫，没有听说什么。娘娘可曾说过是谁动的手？乔夫人皱眉追问。杜若恒还是摇头，不曾说过，只是说万岁吩咐内务府和锦衣卫彻查，其余的也没有多提了。乔夫人打听不出什么来，不由得有些急躁。她知道薛墨夫妇俩入宫，便连忙让人准备了，就是想从他们口中打听些消息出来。他父亲副都御史乔辉安这些时日与四皇子走得很是亲近，总觉得心里有些不踏实。可惜一直到快用完饭了，也没能从杜若恒嘴里打听出些有用的消息来，他也只能作罢，强扯出一丝笑来，还要再客套两句，却听外头丫头来回话：二爷回来了。薛墨回来了？他不是留在宫中调查八皇子的事吗？难道有眉目了？这会子乔夫人比杜若恒还要着急，急忙吩咐：快请二爷过来。杜若恒却是拦住了丫头，还是让二爷先回院子换了衣裳梳洗一下吧，已经留在宫里一整日了，身上又穿着官服，怕是就这样过来多有不便。他还不知道薛墨那边是什么情形，
要是就这样过来，不知道会不会有什么麻烦，自然不能由得乔夫人胡来。乔夫人没法子，只好干笑着：“瞧我，这是担心他担心糊涂了。你快过去瞧瞧，一会再一起过来好了。”杜若恒屈了屈膝，告退，赶回了自己院子。是四殿下干的，已经捉拿到了投毒的小内侍的家人，交代出来是四殿下府上的人送过去了一大笔钱。薛墨脸上难掩疲倦之色，接过杜若恒送上的毛巾，擦了一把脸。杜若恒愣了一下，可是御花园里那个……薛墨无奈的一笑，自然也是四殿下命人所为。御花园里的花匠死了一个，却查出他在燕京城里置办了一处大宅子，用的银票却是四皇子府支出去的。杜若恒疑惑不解，那四皇子为何要在万岁已经万般戒备的时候再动手？八皇子已经昏迷不醒，不需要急于这一时呀。话刚说完，他就明白了过来，顿时惊讶起来。难道是借刀杀人？应该说是一箭双雕吧。薛墨叹气，玉坛那老东西说尽力了，但八皇子也只能保住性命，日后身子怕是彻底伤了根本了。没想到这两位皇子会完全不顾骨肉兄弟之情，毫不犹豫地动了杀机。杜若恒也是叹了口气，自来皇家无骨肉，为了大魏，他们早就抛掉了人性了。他把乔夫人向自己打听的话告诉薛墨，薛墨淡淡道：“我是抽了空回来把消息告诉你，还要赶回宫去。他若是要问你，也不用瞒着他，就把这些说与他听吧。”薛墨走后，杜若恒过去把话带给了乔夫人。乔夫人的脸色霎时白了：“是四殿下，这怎么会呢？”杜若恒一脸温顺：“这话怎么敢胡说？是二爷让我告诉夫人的，说是叔父如今怕也留在了衙门里，先前四殿下领的差事也要一一过问呢。”乔夫人倒是不担心薛红叶，薛红叶虽然是永义侯，但从未参与太子、四皇子与五皇子的大位之争，而是一心一意为睿宗办事，所以这些年才能把永义侯的爵位掌握在手里，没有被薛墨抢回去。可是他父亲怕是危险了，这些时日因为四皇子的婚事和得了差事，朝中不少人以为睿宗看中四皇子了，迫不及待与四皇子交从密切起来。乔御史向来会钻营，当然也没有放过这个好机会。如今四皇子要被清算了，乔御史怕也是难逃一劫。想到这里，他哪里还坐得住，连忙起身来：“你进宫一趟也乏了，早些回去歇着吧，我就不留你在这里了。”连平日里的贤惠大度的样子都顾不得做了，急急忙忙就要撵了杜若恒走。杜若恒看他神色不对，也没有再多说，笑着告辞走了。刚回到自己的院子，就听说了乔夫人要了马车回娘家去了，也就猜到了四皇子的事牵扯到乔家了。四皇子府此时已经被锦衣卫和5城兵马司的人团团围住，进出都是腰间配着绣春刀的人，夜色里一簇簇火把把王府照得亮如白昼，也把王府里的人胆都吓破了。四皇子是从侍妾的榻上被拖起来的，还醉得迷糊未清醒过来，张嘴呵斥着：“好大的狗胆，怎么敢闯进王府里来的？也不看看我是谁，就敢这样放肆！”然而话还没说完，他就看见了一身飞鱼服、脸色冷峻的薛墨站在他榻边。“四殿下，万岁宣你入宫觐见，请随我们走吧。”四皇子这时候才慢慢清醒过来：“万岁宣我，为何要你们来？”“薛墨，你好大的胆子，居然敢带人围了我的王府！你可知道这是死罪？”薛墨俊脸上毫无波澜：“臣奉诏办差，还请四皇子即刻进宫。”说完也不等四皇子再废话，摆摆手让人上前来，一把将四皇子架起来，也不顾他穿着中衣光着脚，拖着就往外边去了。那侍妾吓得尖叫，连连哭个不停。薛墨看也不看，丢下一句：“将人拿下送去诏狱，王府尽数封上。”只这一句话，原本还大喊大叫的四皇子像是明白了什么，一时脸色发青，身子软得再没了力气。第121章，冤枉不冤枉？一身灰蒙蒙的裘衣，四皇子蓬乱着头发跪在金銮殿中，他低着头，不看上面的睿宗，也不看左右的文武百官，谁也看不见他的脸。睿宗如同看一个死人一样看着他，冷冷问一旁的薛墨：“搜出什么来了？”薛墨让人抬了7、8个大箱笼上来，这些是从四皇子府书房和各处院子里查抄出来的，锦衣卫不敢擅自做主，请万岁示下。睿宗看了一眼一旁，早有内侍上前将箱笼都带走，事关皇子倾轧，就连锦衣卫都不能插手。“逆子，你还有什么要说的？”他语气冰冷的没有一丝温度，问跪在面前的四皇子：“你的人已经都招了，是你让人坏了御花园的围栏，让八皇子落水，又让人在汤药里下毒，那是你的皇帝，你怎么如此心狠手辣？他才1岁，你都要置他于死地！”四皇子这时候缓缓抬头，看向高高在上的睿宗，眼神麻木，没有半点亮光。“如果我说不是我下的毒，万岁大概也不会相信吧？人证物证俱在，连你府里的管事自己都认了，是他听了你的吩咐去买通御膳房的内侍，在小八的药罐里下毒，你还想狡辩？”四皇子笑容苦涩苍白：“我知道万岁不会相信，可我真的没有下毒，他们已经被人买通了，就是为了陷害我。”睿宗的愤怒已经到了极限，狠狠将御案上的奏章全部扔到他面前：“陷害你？你自己看看御史台的参奏，
里面桩桩件件，哪一个不是你自己做下的？难道他们都要陷害你？勾结朝臣，私交藩王，豢养官妓？他气急反笑，你可真是有本事，一直以为你是个老实胆小的，现在才知道朕看走眼了，你有能耐着呢。四皇子被奏章砸到头了，也一动不动，只是低头喊冤。即便睿宗怒骂他是狼子野心，他也只说自己冤枉。最后睿宗索性也不再问了，只是摆摆手，让人将四皇子带下去，交给大理寺和刑部彻查，又挥退了众人，这才气羞羞坐在上面懊恼。薛墨被留了下来，他也知道睿宗此时心里怕是很不好过。八皇子病重没有起色，偏偏凶手也是自己的儿子，只是他素来也不会安慰人，只能默默站在一旁，看着小内侍端了茶上前。睿宗接过来吃了一口，眉头皱得更紧了。送来的这是龙岩茶，那是他夜里批改奏章的时候才会喝了提神的，下了朝他都是喝一杯玉泉茶，这是多少年的习惯，没想到这都会弄错。他重重将茶碗磕在了玉案上，吓得小内侍扑通跪倒，瑟瑟发抖。薛墨上前看了看，低声吩咐小内侍下去换了玉泉茶来，这才与睿宗道：刘总管不在，恐怕伺候的人也不知道万岁平日的喜好。睿宗脸拉得老长，那老东西呢？既然查明白了，怎么还不滚回来伺候？薛墨转身吩咐人去将刘怀带回来，只有得了睿宗这句话，他才能彻底洗脱嫌疑回来伺候。刘怀回来就端端正正给睿宗磕了个头，老泪纵横，谢万岁。睿宗不耐烦地摆摆手，罢了，下去看着点，连茶都不会奉了。刘怀连忙应着，擦了眼泪，飞快起身来往殿外去了。路过薛墨的时候，递过来一个感激的眼神，这份恩情他记住了。独自坐在空荡荡的龙椅上，睿宗疲惫地依靠着扶手，眼中也是一片浑浊。不经意间，他两鬓也有了白发，露出了老态。你说老四说的是真的吗？真的有人陷害他？突然，睿宗开口说了一句话。薛墨一怔，这才反应过来，睿宗是在问他。他想了想，臣不敢妄言，只是四皇子平素性情不算刚强，这一回却是一直喊冤。若是真要抵赖狡辩，大可以连御花园的事一起推了干净，他却只是不认下毒的事，的确是有些蹊跷。睿宗闻言沉默许久，终于也没有再问。你出宫去吧，刚刚新婚，你那心腹怕是等得着急了。听他说到杜若恒，薛墨忍不住露出一丝笑意，躬身告退，多谢万岁。只是刚回到侯府，他就被薛红叶让人请去了正院。乔氏不在，厅堂里只有薛红叶一人，这倒是让薛墨很有些惊讶。平日里薛红叶与他也没什么话可说，都是乔氏在里面作妖，今日倒是难得，乔氏居然不在。薛红叶看着他进来，重重叹了口气，让他坐下。今日没有外人，只有我们叔侄俩，我有件事要问你。薛墨耷拉着眼皮，叔父请说。这次四皇子的事，万岁是让你带人去彻查的，四皇子府可查出什么来了？为了问这个，薛墨惊讶。这些年薛红叶在朝中也算是位高权重，倒不是因为他的本事，论起才学能力来，他远不及父兄。他最大的本事就是审时度势，从来不会与人结党，一副孤臣的模样，只对睿宗尽忠。可没想到他居然也想过问皇子争位的事。叔父，此事事关重大，我怕是不能够。他话没说完就被薛红叶打断了。你神母的父亲怕是也牵涉其中，我才会想着问问你。如果真的有，只怕咱们要从长计议了。他知道到了这时候不告诉薛墨实情，就什么也别想从薛墨嘴里听到。薛墨倒是露出冷笑来，原来是因为这个，难怪薛红叶这只老狐狸也顾不得露出破绽来。他想壮士断腕，不想被乔家牵连进去。恐怕乔氏还不知道他的这个打算呢。他慢慢靠在椅背上，望着薛红叶，叔父这也是为了薛家考虑，我自然不好再隐瞒了。四皇子府的书房里查抄出大批信件，他与朝中不少臣工都有秘密往来，更是常常宴请他们来王府吃酒作乐。我虽然未曾细查，但见过几本御史台的奏本，想来是四皇子让人写的。这里面有没有乔家，我倒是不曾细看。叔父若想知道，不如去趟御史台查一查，少了那边哪几本奏本，不就知道是谁牵涉其中了。第122章浑水摸鱼。薛红叶查得怎么样？薛墨与杜若恒是不知道了，只知道乔夫人回来已经是2天后的事，但回来没一会的功夫，正月那边就闹得不可开交。等到海棠让人打听了消息来，才知道乔夫人已经被送到庄子上去了。就因为乔家被牵连，就把乔夫人送走了。杜若恒听完都惊讶不已，侯爷还真是果断呢。多年夫妻，一到有难了，半点不犹豫就把妻子牺牲了。薛红叶的心性还真是超乎寻常的凉薄。薛墨嗤笑一声，咱们这位侯爷心硬着呢，没有什么做不出来的。杜若恒想起从前他们对待薛墨的狠心，心里就不舒坦，吩咐海棠，府里出了这么大的事，总得让大哥也知道才好，不然若是有什么事，让一家人闹得生分了。薛庄前些时候已经回了南山书院，对府里的事完全不知道。薛墨恍然明白了他的意思，笑了起来。娘子说的是，我这就让人去送消息。四皇子被拿下狱不过几天的光景，
朝里上下像是换了一片天地一般，不少与四皇子有来往的朝臣纷纷被问罪关禁诏狱，其余的也都风声鹤唳，谁也不敢再多提一句四皇子。五皇子却是暗暗心焦，等了好几天也不见宫中有诏狱下来，对于四皇子谋害八皇子的事，终究没有一个定论，远没有他想象中那样顺利。他思来想去，终于还是忍不住让人请了穆安胜过来。难道万岁还没有打算定老四的罪，还要这样一直拖下去？五皇子坐在位上，眉头不展，闷闷不乐地说着。穆安胜倒是不这么觉着，臣倒是以为万岁这怕是有意为之，想要按兵不动，看看是不是还有人牵涉其中，殿下还是先低调行事的好。五皇子想了想，敷衍地点点头，却是吩咐他，明日我要设宴，宴请几位朝中要臣，我这王府怕是许多人盯着，人多口杂，用你府上的庄子做东吧。还没等穆安胜回答，他又接着说道，我与薛家老二不熟，你去请他，请他务必要去赴宴。穆安胜脸色顿时难看起来，不仅因为五皇子在这个节骨眼上还要设宴请朝中大臣，压根就没把他的话听进去，更因为他居然要自己去请薛墨，那个他眼里最没出息最没用的薛家老二。原本只是觉得他是个纨绔，靠着吃喝玩乐的本事巴结太子才会有今天的富贵，后来更因为他娶了杜若恒。可是五皇子正望着他，他怎么也不能开口拒绝，只能低下头，是，我这就去永义侯府。五皇子这才满意地点点头，转而又盯着他，听说你那二弟与老四交好，这几日锦衣卫已经在彻查老四的党羽了，你可不要糊涂。提起穆安玉，穆安胜倒是没有太多反应，淡淡的答应着，殿下放心，我必然会处理好。穆安胜骑着马到了永义侯府门前，心事重重，一心想着一会见了薛墨该如何开口，怎么样才能不输了气势。没想到正看见永义侯府府门打开来，薛墨一身挺刮的飞鱼服，腰间配着绣春刀从里面出来，身后跟着的小童脚下飞快，手里提着个食盒追了出来。二爷，这是二夫人让带上的，说是让处理熬的野鸡崽子汤，怕二爷在宫里当值吃的不好，吩咐一定要带上。薛墨脸上露出温柔的笑容，看着那食盒的目光也越发柔和，点点头，你提好了，别撒了。小童大声答应着，把那食盒抱得紧紧的，像是抱了个宝贝一样。这一幕看得穆安胜觉得格外刺眼，死死盯着那个食盒好久，直到薛墨带着人骑着马走远了，他才慢慢走到永义侯府跟前，吩咐随从去把帖子递过去，就说要见见他们二夫人。他不想看见薛墨，却想见见杜若恒，跟他说两句话，虽然他也不知道自己还能说什么。杜若恒正在房里做着针线活，听杜鹃说着正院那边的消息，乔夫人刚被送走，侯爷就吩咐了人把他的衣物用具全部送去偏院锁起来了，真是半点都没有留下。端着茶上来的海棠啧啧感叹，侯爷可真是心狠，半点都不耽搁，也不知道大爷回来会不会寒了心。薛庄会不会寒心，杜若恒不知道，但是乔夫人恐怕不会那么乖乖听话当个弃子，怎么也要闹上一闹的，这倒是让他们能好好看个热闹了。等到小丫头捧着帖子进来，杜若恒看了，皱眉很有几分厌烦的放在一旁。杜鹃也瞧见了上面穆安胜的小印，跺脚道，这穆家大爷为何如此拎不清，两家都已经断了关系，怎么还能不管不顾找上门来，这不是要连累姑娘的名声吗？海棠俏脸一虎，放下茶碗就往外走，我去把他撵走，不能让侯府里的人见着他。却被杜若恒唤住了，今日撵走他，明日若还来怎么办？腿长在他身上，还能捆住了不成？罢了，我去见见他，看他到底打什么主意。杜若恒让人把穆安胜请到了正院的花厅里，自己带着杜鹃和海棠过去见他。穆大爷，你说有事要见我，实在是不知道是什么事。杜若恒隔着屏风与穆安胜开口，论起来你我实在是算不上相熟，有什么话就请直说吧。穆安胜却是盯着那张百蝶牡丹屏风怔怔出神，直到听到他的话才恍然回魂一般，低声道，你就这样狠心？杜若恒简直厌烦透顶，他前世可不知道穆安胜是这样一个畏畏缩缩痴缠不已的人，明明那时候对他无情冷漠至极，拿他的命去换云锦绣的也是他，现在却在说这些鬼话，没得让人恶心。你若是没有事要说，那恕我不能奉陪了。杜若恒准备起身回去，打定了主意要让人把穆安胜请出去。穆安胜还是老老实实说了来意，五皇子请薛二和你明日去穆家庄子上赴宴，带上女眷是五皇子的意思，只因为薛墨是太子的人，五皇子怕他不肯透露消息，便想让皇子妃帮着旁敲侧击从杜若恒这里打听打听。杜若恒看了一眼屏风外那个人影，嘴角露出一丝冷笑，看来也是坐不住了，想趁着这机会浑水摸鱼呢。第123章宴席上的变故。五皇子的宴请放在了穆家昌平的庄子上，请的虽然不是阁臣，但也都是朝中要职上的人物，还带了女眷，庄子门前也热闹了起来。五皇子妃亲自在垂花门外迎着女宾，见着杜若恒更是亲热的上前来，拉起要行礼的他，杜夫人太多礼了，先前在皇后娘娘的坤宁宫里见过你一面，我就觉得亲切，今日看起来的确是投缘。
杜若恒的确是在坤宁宫见过这位武皇子妃，那时候她还只是太仆4成5家的姑娘，身份低微，因为被赐婚给武皇子，才能去坤宁宫见郭皇后。他们两个也就是在那里有了一面之缘。他恭恭敬敬给武皇子妃行完礼，笑着道：“皇子妃太抬举我了，我不大出门，没什么见识，还请皇子妃莫要笑话我。”武皇子妃对他的恭敬也越发满意，笑眯眯地拉着他去认识其他几位夫人，都是今天请来的宾客。平日里也听说过杜若恒，因为郭皇后和薛墨的关系，见着他都是客客气气的。直到看到那个熟悉的人影出现在面前，云锦绣。今天穆安胜也要帮着武皇子安排宴席，招待宾客，自然也要带女眷来。他不能带张氏过来，因为武皇子与长兴侯府已经彻底断了往来，挑来选去，只能带云锦绣来，但也只能算姬妾，凡是说不上话，只能听话端茶倒水伺候。他见到杜若恒的时候，也是惊讶到半天没有回过神来。等到武皇子妃不高兴地看着他，一点规矩也没有，见到夫人们也不会问安行礼吗？这才神色复杂地垂下头屈膝行礼。杜若恒瞥了他一眼，微微有了些笑容，原来是云姑娘，真是好久不见了。穆家的下人连忙陪笑说着，已经是云氏了，前些时日大爷给他抬了姨娘，现在是云姨娘。看来穆安胜还是有些念旧的。杜若恒笑了笑，原来如此。武皇子妃却是很厌恶地看了一眼云锦绣，你下去吧，去看看宴席那边还有什么没准备好的，快些去安排。等云锦绣听话走开了，武皇子妃才冷笑，早就听说穆家后宅混乱不堪，这云姨娘更是连正经人家的姑娘都不当，为了贪图富贵，自荐枕席要给人当妾，真是平白恶心人。杜若恒笑了笑，没有说话，毕竟这件事当初可是牵扯到他，他当然不会说什么。但是看到云锦绣如今的模样，恐怕过得也不好吧，不但被穆家人瞧不起搓磨了许多时日，还被黎阳长公主出手教训许多次。听说黎阳长公主当初以为要嫁给穆安胜，还特意吩咐李妈妈给云锦绣灌下一大碗红花，她这辈子是不可能有子嗣了。而穆安胜这一世也好像得了失心疯一般，不但不再宠着云锦绣，还时不时来骚扰杜若恒，又有了张氏这个厉害的贵妾，一切都变了样了。不过这样才是最好的。杜若恒陪着武皇子妃还有几位夫人在庄子上闲逛了一圈，又去看了男人的骑马射箭，很是悠闲，还时不时能看见云锦绣忙忙碌碌地带着丫头们斟茶送点心，四处伺候，脚下忙个不停。说起来，四皇子的事之后，可是好些时日不曾进宫了，也不知道皇后娘娘身子可还好。武皇子妃看差不多是时候了，扯开了话头。是了，杜夫人前几日好像去进宫去了，不知道见到皇后娘娘没有。杜若恒在来的时候就已经跟薛墨通过气了，知道他们这次宴请的目的，也就大大方方承认了，见着皇后娘娘了。娘娘身子还好，只是因为八皇子的事太过伤心，这些时日茶饭不思，实在是心里不痛快。武皇子妃和几位夫人都是一脸惋惜的样子，八皇子聪明伶俐，实在是叫人心疼。也不知道八皇子好些没有。杜若恒轻叹口气，接连2次，小皇子的身子也受不住，现在只能将养着了。一阵唏嘘之后，武皇子妃终于问出来，薛儿也没有说过四皇子如今怎么样了。杜若恒摇头，他这些时日都回来的少，到府里也是夜半了，哪里还能搭得上话。这话说的让武皇子妃不好再多说了，只能打个哈哈，那可真是辛苦，杜夫人也受累了。就这样有一搭无一搭的聊了几句，众人的心思也都不一样，一时有些冷场了。直到一声尖叫打破了庄子上的热闹，是个小丫头捧着的茶盏摔了一地，哆哆嗦嗦指着庄子上一处角落，有人闯进来了。一时间夫人女眷们都吓得花容失色，恨不能缩在一起。武皇子妃虽然也害怕，但作为东主，只能壮着胆子吩咐丫头去瞧瞧是怎么回事。远远看见男人们已经赶去那边了，还带着侍卫把那边团团围住，这才慢慢放下心来，却也惊讶地议论着，会是谁这么不长眼，闯进这个庄子里来。丫头去看完回来回话，不知是什么人，只是嚷着要见武皇子，还说是奉命来的。武皇子妃眉头一跳，感觉不好，急急忙忙扶着丫头的手起身要过去。杜若恒连忙道：“我陪皇子飞过去瞧瞧吧。”可是刚走近几步，就看见武皇子脸色大变，高声吩咐：“快拿下他！这是有人故意派了他来害我的。”话没说完，就听人群里传出一个声音：“殿下，我真的是淑妃娘娘吩咐了来见你的，还带了淑妃娘娘的亲笔信来，请殿下。”听到这一点，武皇子妃摇摇晃晃，险些栽倒在丫头手里，连声吩咐：“快送客！”然而已经来不及了，在场的人这么多，早就已经听了个明白。等来人从怀里取了信出来，就被薛墨一个箭步上前攥在手里。有人要陷害武殿下，这就是证据，不能让他再毁了。武皇子气急攻心，急忙的吼道：“薛墨，你想干什么？”薛墨一脸无辜：“殿下，我这也是为了保护你，有人要陷害你与淑妃私下来往，这就是证据，不能被人拿走了。”他退了一步，这件事怕是非同小可，还是得让锦衣卫好好查一查，不能由着他们这么陷害殿下。
五皇子僵着身子，好久不能动弹。到这一刻，他才觉得自己好像是掉进谁的陷阱里了。第124章母子俩的下场。那封信很快就被送到了睿宗的御案上，一起被送进来的还有怒发冲冠的五皇子。他跪在地上，还要狠狠喝骂：“薛二，你这是要栽赃在我头上，我是万万不会答应的。”薛墨也不与他争辩，只是向着睿宗躬身，请万岁圣裁。睿宗没有看一直喊冤的五皇子，而是望向那封信，伸手打开来，里面只有薄薄一张纸，上面的字迹清秀。定要与你舅父说明白，如今只有想法子救我出去，才能保住你。你让鲁三动了手，小八已经是病重难保了，母妃不怪你。现在万岁只有你这一个可以继承大统的皇子，早晚有一日，我们母子一定能得偿所愿。信上是淑妃的口气，自己也是淑妃的不差，睿宗不会认错。他起身将那封信轻飘飘丢在五皇子跟前，你看看，看你还有什么话说。五皇子俯下身子捡起信，飞快看起来，只是片刻，脸色就是大变，连连摇头：“不，这不是母妃给我的，这是旁人伪造的。”睿宗冷冷道：“你母妃的字，朕还会认错？”五皇子张口结舌，的确那上面的字迹就是淑妃所写不差，可是这信里说的，难道真的是母妃写给他的？可是为什么要这个时候送出来？看着他那副模样，睿宗闭了闭眼，毕竟眼前这个是曾经他最喜欢的孩子，现在居然也为了争夺皇位，对自己的亲弟弟下手。老四一直不肯承认后面下毒的事，朕就知道不是这么简单，没想到居然是你，他跟你可是真正的亲兄弟。五皇子终于身子一软，伏在地上，但一句求饶的话都没有说。终于，睿宗失去了所有的耐心和不忍，吩咐薛墨送去赵玉，让他与老四两个人好好看着彼此，看看这悖逆祖宗灭绝人性的该是什么下场。他自己也是身子摇摇晃晃，扶着额靠在玉座上，紧闭着眼，不愿意再多看一眼五皇子。去赵玉的路上，五皇子一言不发，只是平静地看着马车外的宫城，眼看着要进镇抚司衙门，他忽然转头：“你以为你们做了这么多，太子那个废物就能顺利登上皇位？”薛墨望着他：“五殿下有什么指教？”五皇子笑了笑，虽然形容有些狼狈，但笑容里满是深意：“还没结束呢，你们只管等着看吧。”薛墨皱眉，在看他时，却见他已经自己起身下了马车，大步朝着赵玉走了过去。清凉殿里，淑妃嚎哭着伏在地上，嘴里尖利地呼喊着：“万岁，万岁！你快来看看，他们要冤枉死我，要害死我们母子几个呀！”刘怀就站在一旁，微微欠身：“淑妃娘娘，这就是万岁的诏谕，马车都准备好了，还是请您莫要耽搁了。”睿宗的诏谕上写着：“淑妃不淑不贤，违背宫规圣心，暗藏祸心，图谋皇嗣之位，贬为庶人，令前往皇陵守灵以赎罪。”刘怀就是奉命来送淑妃去皇陵的。虽然因为八皇子的缘故，睿宗没有赐死淑妃，但丢在不见天日深山中的皇陵里，也无异于死了一样了。淑妃哪里肯从，哭得声嘶力竭，死死抱住柱子：“不是我和小五做的，不是我，小八是我的儿子，我怎么可能下手？那是小五的弟弟，不会的。是郭氏，一定是他，是他陷害我的，他就是要害死我们母子几个。”可惜这话没有人会相信了，毕竟送信的宫女的确是淑妃派去的，还是花了他不少首饰才买通了修补宫殿的内侍，肯帮他把信带出宫去。现在说不是他，谁也不会相信了。被押着上马车前，淑妃哀求着刘怀：“你让我见一见万岁吧，就算是要走，也要见一见万岁才对。我伺候他那么多年，送去了皇陵，这一辈子就见不到了，你就通融通融，让我见他一下吧。”刘怀自然不会答应，还是恭敬地请他上车：“娘娘还是不要让我难做了，万岁吩咐了，天黑之前若是还没有出城，恐怕这清凉殿里伺候的一个也留不下了，还是请动身吧。”他摆了摆手，几个内侍上来，将淑妃塞进了马车里。淑妃扒着马车窗，喝骂着：“你个死阉人，你们都想害我，别以为你们能得逞。我告诉你，早晚我还会回来的。”话音随着马车远去，也越飘越远。刘怀淡定地看着他走远了，才带着人往坤宁宫去了。薛庄风尘仆仆地赶回永义侯府，一进门就问丫头：“夫人呢？夫人在哪？”丫头吓得缩了脖子，不敢答话，只是小声回答：“侯爷在书房里，大爷要不要先过去？”薛庄看他那副模样，心里顿时凉了大半，看来自己听到的消息是真的，外祖父府上因为四皇子的事已经被牵连了，母亲也被父亲赶去庄子上了。他心里憋着一口气，大步朝着书房去了。薛墨刚回侯府，就听说薛红叶父子在书房大吵一架的事，不由得挑了挑眉，笑着与杜若恒说着：“先前让人把消息传到南山书院的时候，听说起初他是不着急的，只说夫妻之间拌嘴难免，他一个为人儿子的不好过问。后来听说他外祖家中被四皇子的事牵连了，这才着急起来，也顾不得再装圣贤了，急急忙忙赶了回来。可见也不是真心孝顺。”杜若恒把刚做好的中医拿出来，在薛墨身上比划着，若是真的孝顺，哪里还会分是因为什么？薛墨看见他手里的新衣服，眉目舒展起来：“是给我做的？”
眼睛都亮起来。杜若恒觉得好笑，难不成你的贴身衣物我还让别人替你做？薛墨从前哪里有人会这样惦记他，心里暖和和的，一把握住他的手就往怀里带。恒娘，恒娘你真好。还在屋里伺候的杜鹃和海棠顿时脸都红了，连忙退了出去。杜若恒又羞又急，跺脚说着：“你瞧瞧，这是胡闹什么？”薛墨却是闲着脸，笑容满面，这可不是胡闹，这不是夫妻感情和睦吗？旁人羡慕都羡慕不来呢。第125章，心狠手辣的秘密。薛红叶和薛庄父子两个闹了半夜。第二日，薛庄命人请薛墨和杜若恒过去的时候，还能看见他眼下淡淡的淤青，精神也有些萎靡。见着薛墨夫妇俩，就指了指一旁的座位，让他们坐下说话。你神母病得重了，在庄子上还要静养上一段时间。我想着这府里的事不能没人管，只有让侄媳妇辛苦些，帮着打点打点了。薛红叶满脸倦色说道。薛墨与杜若恒对视一眼，还是杜若恒笑着回答：“原本不该推辞的，只是刚进府里没多少时日，只怕有些规矩不知道，只怕会错了，耽误了叔父的事。”薛红叶现在心思都在薛庄这个愣头青和乔夫人这个祸害身上，实在没有心思跟他们打太极，索性挑明了，原本也该侄媳妇当家的，万事都有管事妈妈帮衬，又能错到哪里去？你只管放手去做，要是有什么拿不定主意的，再让人来问我就是了。有了这句话，杜若恒才笑着起身屈膝：“那我就斗胆应下了，帮叔父分担些。”薛红叶让人换了几个管事妈妈过来，又把账簿和钥匙交给了他，就叮嘱道：“庄子上的事你也帮着打点一下吧，你神母病得糊涂了，吃用怕都要你这边管着些。”杜若恒心里有几分惊讶，乔夫人平时要强的厉害，从来不肯让人插手自己的事，难道这回是真的病重了？不过他没打算难为乔夫人，吩咐管事妈妈就照着之前的吃食用度给庄子上总过去，毕竟也没必要因为这么点小事落下人口实。只是刚管事一天，庄子上就使了人来，说是乔夫人病得重了，想见见薛庄。这可不是杜若恒能做主的，他想了想，还是亲自去见了薛红叶。叔父，这事我也不好拿主意，只能请您决定，若是要大堂哥过去瞧瞧，我这就吩咐人准备马车，再请个郎中陪着一道过去。杜若恒说完，在一旁不多一句话。薛红叶眉头拧成个川字，他哪里不知道乔氏是想借着见薛庄的时候要挟薛红叶把自己接回来，可是现在朝中正在彻查四皇子和五皇子的党羽，他怎么敢让乔氏回来？他想了想，与杜若恒道：“我知道了，这件事你不必理会了，先下去吧。”杜若恒自然不想搅和到他们这一家子的烂事里去，乐得轻松地答应了。第二日，薛红叶让人送了薛庄去庄子上见乔氏，只是去之前狠狠叮嘱了他：“你母亲如今在庄子上是真的病糊涂了，想见一见你，我也不好拦着，但你得记住了，你外祖父乔家已经是被锦衣卫抄了家，连同女眷都下了诏狱，若是日后定了罪，至少是流放千里，或是即墨为奴。你母亲虽然嫁到薛家，但终究也知道不少事，我这样也是为了护住她，更是要为你以后打算，难不成要你们两个被你外祖家牵连？你好好劝劝她，先安生留在庄子上，等过上些时日，事情平息了，再想法子接她回来就是了。”薛庄木木呆呆听完父亲的交代，心乱如麻。到这时候他才知道乔家是彻底败落了，已经被抄家下狱了，那他日后少不得还是会被影响，眼看就要下场了。恩师说过他必然能有好名次，入朝为官也是手到擒来，可是出了这个事，他还能有好前程吗？直到马车停到了昌平的庄子上，他的脑子还是一片混乱。下了车，跟着丫头进了乔氏的房里，听到乔氏的哭声，才慢慢回过神来。母亲，我来看你了。没有了平日里的清静，他有些畏首畏尾的进了房间，站在一旁看着形容枯槁的乔氏，不安地动了动身子。乔氏却是如同看到救星一般，向着他伸手嚎啕：“好孩子，你可来了，我还怕见不到你了呢。快来，快来我跟前。”没法子，他只能挪着步子过去，刚走到床边，就被乔夫人一把攥住衣袖，拉着到自己跟前，流着泪上下看着：“好孩子，幸好你没事，你那狠心的父亲这是要害死我们母子两个，他要把我丢在这里不管不问，要我病死在这里啊！”薛庄蠕动了一下嘴唇，终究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乔夫人看了看左右，摆手让伺候的丫头婆子都下去，等到房里只剩下母子两个时候，他才拽住薛庄的手：“你来的时候，你父亲定然跟你说了什么，对不对？但你听母亲的，千万不可以信他，他性子凉薄，对我们母子也不在意。乔家没了，他心里指不定是什么打算呢。陆姨娘还怀着身子，他外边也还养了个戏子，说不得又会有子嗣，并不是只有我们两个。你可千万不要糊涂，不要信了他的话。今日我就跟着你的车一起回府里去，看他对着我们母子两个还敢怎么样。”乔夫人说的言之凿凿，可薛庄心里七上八下没个底。他想起薛红叶说的话，若是真的被乔家牵连了，他不要说前程，就是现在说不定都要被带去镇抚司衙门。他缩了缩手，从乔夫人手里挣脱出来，低声说了一句：“父亲不会那么狠心的。”乔夫人惊愕地看着儿子抽出去的手，
好半天才抬起头来，眼中满是失望和不敢置信。你怎么？他跟你说了什么？你怎么能相信他？他要是真的不狠心，当初你大伯和大伯母怎么可能就那么没了？他又怎么可能能继承侯位？你不知道，我可是清清楚楚，都是因为他心狠手辣啊。乔夫人呜呜哭了起来，因为薛红叶的狠心，也因为儿子的不信任，她此刻心神俱疲，只觉得一切都没了希望。薛庄却是听到了一声轻微的声响，像是有人的脚步声从后窗外边传来，他不禁转过头去看，却见后窗紧闭着，并没有别的声音再传来，仿佛刚才那一声只是他的错听。想起这里是庄子上，除了母亲乔夫人的人，也没有别人可以过来，也就放下心来了。第126章隐藏的真相。看着赖赖发抖的婆子，杜若恒的脸色极其难看。乔夫人这几句话几乎是晴天霹雳，藏了不知道多少秘密，事情更是牵涉到了薛墨父母的死。他心里也是说不出的复杂，但是还是强压住心头的震撼，吩咐婆子：“这是你做的不错，以后有什么消息就来回话，一会让杜鹃给你赏钱。只是有一桩你记好了，无论如何不能说出去，不然你的命我也保不住了。”婆子听说有赏钱，高兴的连连点头，可没想到还有后面这一句，顿时吓得魂飞魄散，一咕噜跪在地上连连摇头：“不敢，不敢。”等到把婆子打发回去了，杜若恒顿时脸色难看至极，吩咐杜鹃去打发人去镇抚司衙门，请二爷速速回来，就说有要紧事。杜鹃也知道姿势体大，不敢有半点耽误，提着裙摆飞快的出去了。薛墨行色匆匆赶回来，一进房门看见杜若恒，就上前拉着他的手：“怎么了？出什么事了？你可还好？”他还以为是杜若恒出了什么事，顾不得衙门里的差事，丢下就急急忙忙赶了回来。杜若恒连忙摇头，拉着他坐下：“不是我好好的，是有件事要与你说。”听说杜若恒没事，薛墨这才松了口气，坐回位上接过杜鹃端过来的茶：“没事就好。”然而接下来杜若恒的话让他彻底失去了理智，直到攥着茶碗的手骨节突出，手指发白都没有再松开。这是乔氏说的，我父母的死与薛红叶有关，他甚至都不再称呼叔父，直呼其名，他怎么会说出来的？杜若恒看着他脸色发白，很是心疼，低声回答：“他是与薛庄私下里说的，是庄子上一个粗使婆子，那时候正在他房后收拾花盆，恰巧听到了这些话，吓得连夜赶着进城来，才把话传到我这里的。那边庄子上没有别人，都是薛家的庄丁，谁也没胆子诬陷当家主母乔氏，想来这些是真的了。”他慢慢靠在椅背上，抬头望着梁上的雕花许久，才慢慢出声：“那年父亲遇刺，从宫宴上被送回去，就只有一口气，见了母亲和我一面，就撒手去了。母亲难过的也病倒了，拖了一些时日，也就随之而去。我年纪小，什么也不懂，只知道他们夫妻两个帮着打点，慢慢就留了下来。等我长成之后，也曾查过父亲的死，但是时间隔得太久，刺客又是当时就被击毙了，没有别的线索，也就以为真的是意外。”他说着话，用手捂住脸，没有眼泪，声音也是一如既往的冷静，但杜若恒却能感觉到他的痛苦。原来这里面还真的有隐情，只是不知道他做到了哪一步。那刺客是他放进去的，还是父亲是被他算计了才丢了命的？杜若恒上前一步，拉住他的手，将他的头抱在自己怀里，轻轻说着：“别想了，别想这些，总会查出来的。”薛墨没想到他会这样，身子一时僵住了，好一会才闭上眼慢慢放松，任由他轻轻拍着自己。好一会他坐直了身子，虽然现在有乔氏的一句话，但也不能做准，还是要查出当年的真相。如果当年父亲的死真的跟他有关系，那他跟羌戎刺客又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刺杀太子殿下？那一场刺杀到底是为了父亲，还是为了太子？薛墨眉头紧紧皱起，他想到的是薛红叶这么多年位高权重，睿宗对他分明十分信任，薛红叶也没有表现出任何与外敌勾结的样子，难道真的是隐藏的太深？他一边想着，一边起身来：“我得回镇抚司衙门去，那里有当年的卷宗，我去再看一遍，找找里面有没有什么线索。”杜若恒也知道此刻他心里只有找到真凶的念头，并不拦着他，只是替他取了蓑衣。瞧着这天怕是要下雨，你带上这个，若是晚了也不用赶着回来了，就在衙门里住下吧。薛墨心里的冰块和愤怒被他的话语一点点融化开，忍不住反握住他的手：“我一定回来，天大的事也不能丢下你一个人在府里。”杜若恒抿嘴笑了：“你放心，庄子上我让人好好盯着了，有什么消息就回来回话。”夫妻之间已经不需要更多的话，握了握手便大步出去了。阴云密布，雷霆阵阵，杜若恒靠在窗边看了许久，轻轻叹了口气，换了海棠过来：“你带着小丫头去正院那边打听打听，就问问这侯府里有多少是当初先侯爷和夫人留下的老人，问明白了，记下姓名，回来跟我说。”海棠点头，带着油纸雨伞出去了。杜鹃端走了窗边的盆景，把鸟笼也取到了回廊下，轻声说道：“姑娘，过去了这么些年，还能查出来吗？”杜若恒却是有些魂不守舍：“会吧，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总还有些踪迹。”在雷霆阵阵中，
他忽然想起了潜意识听到的一点茶余饭后的谈资。那时候他是幕府大夫人，忙忙碌碌在穆家后院里打点钟馗，还是听来穆家做客的女眷说起来，说是永义侯府最不争气的侄子与永义侯夫妇反目，甚至拔刀相向，一度成了燕京城里的笑话。那时候还有人说薛墨这个纨绔着实混蛋无耻，叔父神母养大他，他却半点不记恩义，甚至要对他们动手，实在是叫人不齿。当初的杜若恒也只是听个热闹，沉浸在自己的苦楚里不能自拔，与薛墨也没有来往。现在却不一样了，他与薛墨相爱相守，对薛墨的为人再清楚不过，他绝不可能做出忘恩负义的举动。所以会出现这样情况的原因只有一个，潜意识的薛墨也察觉到了薛红叶与他父母的死有关，甚至可能已经查出了真相。仔细想来，薛红叶夫妻隐藏太深了，这些年对着薛墨也不知道到底藏了多少心思，却还要做出一副慈爱的面目，这样的心机和忍耐让人实在细思极恐。第127章，逃跑的和想回来的。穆安胜把头上的布巾又拉低了一些，几乎遮住了他大半的脸，一身灰扑扑的粗布衣袍分明有些短小，不太合身，但也让人看不出他原本的模样来。他悄悄跟着人群，低着头朝着城门走去，前面是南城门，门前都是腰仗长刀的守城兵士，他得想办法不被他们发现，尽快出城去。五皇子在被薛墨带人抓走的时候，用最后的时间将一块令牌塞到他怀里，低声说了一句：“按之前说的去办。”那是早在五皇子动了夺位的心思的时候，就与他们几个幕僚商量好的。五皇子与庆王联手，只要燕京城有事，他就拿着这块令牌去庆王的藩地，庆王会想出办法来救他的。穆安胜原本还有些担心，要是庆王不肯插手呢？五皇子丝毫不担心，若是让万岁知道他跟我联手，你以为他会有活路？他只有想尽办法救我。安陆侯府已经被围了，他父亲穆志峰和母亲宋夫人都已经被锦衣卫拖进了诏狱，弟弟穆安玉早就因为四皇子的事被抓走了，现在府里已经乱成一团了。可他逃出来了，他甚至顾不得理会吓得抖成一团抱着他的腿的云锦绣，他眼泪巴巴求着他带自己一起逃。他没有多看一眼，直接一脚踢开他，换了车夫的衣服，从后院的狗洞里爬了出来，一身狼狈的往城外来了。可就算是这样，他也还没有安全，城门的守卫会一个个盘查出城的人，要是发现了他，不仅他，就连五皇子最后的希望都要破灭了。他心跳如肋骨，偏偏脚下还不能停下来，要是被守卫留意到，他都难逃出升天。只是他没想到运气会这么好，刚走到城门边，一旁的推着小摊的商贩就因为被拦着搜查，与守卫争执起来，好几名守卫都围了上去，反倒把他给落下了。惊喜之下，穆安胜顾不得多看，低着头，脚步飞快地从城门口出去了，混入了出城的人群里，越走越远。乔夫人在庄子上等着薛庄接自己回去。那天薛庄来了之后，他就急不可耐地等着儿子回去说服薛红叶，带着马车来接他回府。可是等了一天又一天，越等越心慌，外边传来的消息也越来越糟糕，他已经彻底等不下去了。四皇子的人都已经下了诏狱，四皇子府里伺候的一个也没留下，都给丫头把打听来的消息说给他听，听说乔家人也没有出来的，这几天就要过堂审问了。乔夫人面白如纸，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临江侯府上上下下也被抓走了，听说连出嫁的姑娘都被抓了回去，一起送进了大狱，说是待定了罪都要跟着被送进掖庭为奴。这话让乔夫人再也坐不住了，她惊得一咕噜坐起身来，呼哧呼哧直喘粗气。不可能的，临江侯府大姑娘是赵侍郎的夫人，我与她也认识，怎么可能让出嫁的姑娘回去跟着获罪？嫁出去就是别家的人了。丫头吓一跳，往后退了2步才敢开口，说是赵侍郎写了休书，所以只能回了娘家。薛红叶会写休书吗？会在这个时候为了撇清干系休了他吗？当然会，没有谁比他更清楚这件事，更了解这个男人的冷漠无情。不行，不能坐以待毙，绝不能任由他抛弃自己。乔夫人下定了决心，也慢慢冷静了下来。去，把我装匣里那套蓝宝石头面送回侯府，交给二夫人，就说是我送给她的一点心意，请她务必来庄子上见见我。丫头惊讶地道：可那套头面是乔家老夫人给夫人您定做的，很是名贵呢，平时乔氏都不舍得戴，现在却要送给杜若恒。丫头实在想不明白，夫人不是瞧不上那个二嫁女吗？乔夫人狠狠瞪了她一眼，让你去你就去，拖拖拉拉做什么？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现在薛红叶和薛庄父子2个已经靠不住了，他只有从杜若恒身上打主意了。杜若恒面对那一盘子珠光宝气的头面，也是略显惊讶，这是乔夫人让你送来的？送头面的是乔夫人身边得脸的陪房朱妈妈，笑得像朵菊花。是侯夫人听说二夫人帮着打点钟馗，心里很是过意不去，一直说是自己身子不顶事，让二夫人受累了，说是一定要把这套头面给二夫人送来。仅仅是送东西？杜若恒可不相信，他笑了笑，也不推辞，那就替我多谢神母了。朱妈妈连忙又说道，只是侯夫人在庄子上很是放心不下，侯府里还有好多事都没有交代明白，
想请二夫人去一趟庄子上见一见，还有些话可以说个明白。他倒是不担心杜若恒会拒绝，毕竟刚收了那么贵重的礼物，吃人家嘴软，拿人家手短，谁好意思拒绝呢？不去，却想都没想到，杜若恒毫不犹豫就拒绝了，连半点考虑都没有。朱妈妈愣住了，二夫人，你这是？杜若恒慢悠悠地望着他，不是说神母病得重了吗？就是怕过了病气给府里，才被送去庄子上的，我怎么能过去呢？当然要等神母病好了再去接她。朱妈妈几乎要吐血了，哪有这样不按套路来的人？杜若恒笑眯眯看着他被气得铁青的脸，慢悠悠地说着，神母有什么话不妨请妈妈带过来就是了，又不是什么秘密的事，又有什么关系呢？朱妈妈忍着气，只能就此告辞，匆匆忙忙又搭着马车赶回庄子上去，把话给乔夫人带了过去。只是乔夫人并没有太过惊讶，毕竟她也知道自己暗地里对薛墨做了多少事，杜若恒知道了肯定不会轻易帮他。他左思右想，决定再抛一个诱饵出去，你明日再回府里一趟，就说当初薛墨他亲娘死的时候还留下了不少东西，都是我帮着保管的，若是他肯过来见一见，我愿意交还给他。早逝母亲的遗物，这可是薛墨最看重的，他不信这样杜若恒还不上钩。第128章乔夫人的委屈。薛墨母亲的遗物。杜若恒听着婆子的话，慢慢沉下了脸，看来乔夫人为了见自己一面，已经不惜一切了，连这个都拿出来说。如果杜若恒什么都不知道，可能真的会相信他为了自己婆婆留下了的遗物，为了薛墨的一点念想，真的会赶去庄子见他。可惜杜若恒已经知道了薛红叶夫妇这些年对薛墨做的事，也知道了薛红叶或许跟薛墨父母的死有关，他就不会相信乔夫人会好心的把薛墨母亲的东西交还给自己。毕竟说不定当初他们夫妇就是为了永义侯府的爵位和家产才起了歹心的。回去给夫人回话吧，就说那些既然是先夫人留在乔夫人那里的，那我一个晚辈怎么好意打主意，还是算了吧。他客客气气说着，再一次让人送了婆子回去。杜鹃有些担心，姑娘，要是乔夫人手里真的有先夫人的遗物，这样一来岂不是？杜若恒抿嘴一笑，你放心，他不见到我不会罢休的，毕竟现在府里只有我能帮他回来，可我要的不是那些，我要他说出当年的真相来。杜鹃吓一跳，他会说吗？薛红叶可是乔夫人的丈夫，当年如果真的有什么，乔夫人必然不会不知情，现在又怎么可能会愿意说出来？杜若恒眨眨眼，放心，我会让他心甘情愿地说出来。婆子再次被打发回来，杜若恒没有跟着过来，这让乔夫人彻底泄了气，颓然靠在榻上面如死灰。难道真的自己就要被困在庄子上一辈子，还是等着薛红叶随时把他交出去跟乔家划清关系？他问婆子，二夫人就没有半点要过来的意思？婆子摇头，二夫人都没有问过一句是什么，就让人把我送回来了，还吩咐一定好好照顾好夫人。乔夫人气得直捶胸口，这杜氏就是嫁进门来祸害她的，现在可怎么好，连这个法子都不管用。到这时候，她对杜若恒也彻底死心了。可让她没想到的是，没过几天，杜若恒居然主动过来庄子上见她了。神母，身子可好些了？这些时日神母不在侯府，我时时挂心，原本也是想带着郎中来看神母的，可是杜若恒一脸为难的表情，尴尬的笑了笑，没有说下去。乔夫人却是警惕的看着他，皮笑肉不笑，二夫人如今可不比从前，听说侯爷把钟馗都交给你了，你自然是腾不出时候来看我这个养病的人。他把养病两个字咬得十分重，面带讥讽之色。杜若恒轻叹一口气，就在乔夫人床榻边坐下，神母怪我，我也无话可说，只是你也知道，外边瞧着侯府的钟馗是我帮着管着，可侯府里真正能做主的只有侯爷。先前大堂兄来庄子上探病，刚回了侯府就被侯爷打发人送回书院去了，更是交代了伺候的人，不到年节侯府使了人去接，不许大堂兄私自回来，更不许往庄子上来，谁若是不听就发卖了出去。他脸上难掩害怕的神色，我刚嫁进门，又是侄媳妇，哪里敢违背侯爷的意思，还请神母体谅我才是。乔夫人听说了这个，险些把手里的药丸给捏碎了，她连自己儿子都防着，不肯让庄儿来看我，还把他打发去书院，不就怕我们母子俩连累了他，真是好狠的心。杜若恒轻轻咳嗽了一声，神母消消气，说不得侯爷这也是没法子，毕竟乔家的事如今还在大理寺彻查，难免。当初他靠着我父亲才能得的爵位，这些年乔家何曾亏待过他，时时处处帮着他，他到后临到头来不但不帮，还要把我们都赶出府来。听到薛庄的事已经让乔夫人愤怒到了极点，哪里还顾得上遮遮掩掩。杜若恒听着也只是叹气，并不接话，只是等乔夫人发泄完了，他才安慰了几句，也是情势所逼，只是委屈神母和大堂兄了。乔夫人没好气的白了他一眼，只怕你心里也是幸灾乐祸，不然府里的钟馗怎么可能落在你手里？杜若恒苦笑，侯爷只让我帮着看着账簿子，照着夫人先前的惯例安排，哪里敢有什么私心，只盼着神母早些好起来回府，我也好交了这钟馗大权，自在些度日。可惜他的话乔夫人半个字都不信，冷冷哼了一声，你今日来不会
只是跟我说这些吧，到底是要做什么？乔夫人本来想说服杜若恒悄悄把自己接回去，可是看他今天话里话外都是听薛红叶的，看来是不会帮自己了，索性先问清楚杜若恒的来意。杜若恒听他问起来，脸上露出一丝为难的神色，犹豫着好一会也没能说出来，还是乔夫人没了耐心，又追问了一遍，才缓缓开了口：是侯爷要给翠叶抬为姨娘，我这边管着钟馗，自然要帮着操办，可是侯府以前的规矩。他说着，声音越发小了，脸色也越发惶恐。我刚嫁进门，也不知道这里面有什么规矩，实在是没了法子，只能来求神母。这一句话就像是晴天霹雳，一下子将乔夫人劈得神魂俱裂，身子僵在那里动弹不得。你说他要抬姨娘？好半天他才像是从梦中惊醒一样，要抬谁？翠叶就是先前神母身边伺候的大丫头翠叶。杜若恒老老实实回答。乔夫人身子一软，倒在丫头怀里，木木呆呆。我留了翠叶在院子里，想让她好生照看着院子里的事，她居然要抬了翠叶当姨娘，这是已经鬼混在一起了。杜若恒看他那副样子，惊慌失措地道：神母，你别生气，我也想劝劝的，毕竟神母在庄子上养病，朝里又是出了这许多事，这时候抬姨娘只怕是不妥当。可是这件事我实在是不好开口，哪有侄媳妇过问叔父房里似的，这传出去更是个笑话。乔夫人当然知道这个道理，也知道杜若恒来跟他说这个未必就是真的拿不定主意，只怕更多还是看笑话的。第129章夫妻同心。一想到翠叶这个丫头就要被抬成姨娘，趁着自己不在府里跟薛红叶亲亲热热，自己却被丢在庄子上，连儿子的面都见不到，乔夫人觉得心里就像被1万只蚂蚁啃咬着，抓心挠肝的难受。可现在他又有什么办法？薛红叶不答应，他根本没法回侯府去，甚至都不能离开庄子上。望着一脸淡定的杜若恒，终于乔夫人明白了他的意思，艰难的张嘴：你想要什么？不要钱财，不要首饰，甚至不在乎侯府的钟馗大权，那他要的是什么？杜若恒笑了起来，凑近了几分，看着乔夫人脸上的慌乱，好一会才开口：我要真相，要知道所有的真相。乔夫人面皮一抖，惊骇地看着杜若恒：什么真相？杜若恒慢慢坐直了身子，当年先侯爷和先夫人过世的真相。乔夫人身子一个哆嗦，如同看见了鬼一般，瞬间脸色死灰，嘴唇上的血色也退了干净，白得像张纸。你在说什么？我听不懂。我只想知道这个，如果你肯说，我可以帮你回侯府，就算是在侯爷跟前，我跟燕玲也都可以帮神母说话。杜若恒把自己的条件说了个清楚，也把要求说明白了，等着乔夫人自己掂量。乔夫人却是不停地摇头：没有什么真相，你从哪里听来的？那都是胡说的。他怎么也不敢承认，毕竟那不是件小事，如果他真的答应了，那才是灾难的开始。杜若恒也知道一时半会乔夫人是不会答应的，他不急着逼他，笑了笑站起身来：神母既然不肯答应，那我也不好勉强，就先不扰了你养病，抬姨娘的事也只能自己掂量着办了，不劳神母费心了。说完，他连片刻都不肯等，带着丫头婆子转身就往外去。乔夫人还想再跟他商量商量，却没想到他完全不留余地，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走了。可就算是这样，乔夫人也没有勇气叫住他，那个秘密绝对不能说出来。马车上，杜鹃担忧地给杜若恒打着扇，乔夫人不肯说，看着怕是很难从这里打听到什么了。杜若恒倒不觉得失望，毕竟他早就猜到没有那么容易。毕竟现在乔夫人虽然病急乱投医，但对薛红叶还是念着夫妻之情，还要考虑到薛庄的未来。更重要的是，当初的事与乔夫人肯定也有关系，他没有胆量把自己也暴露出来。回到侯府，海棠脚步飞快地迎出来：姑娘，打听到了。当年在先侯爷和先夫人跟前伺候的，后来多半都已经被发买掉了，剩下的也都是些在外院伺候的，不在跟前的，现在都在顺义的几个庄子上，病得病死的死，只留下了4、5个人。海棠利落地说着，那几个的名字也问到了，姑娘要不要让人把他们接过来问一问？杜若恒听完却摇了摇头，太过明目张胆了，侯爷可不是个糊涂的，只怕就会发现咱们要做什么了。他想了想，交代杜鹃，明日让那几个管事妈妈带着各处庄子上的账簿过来，把庄子的账都盘一盘。要见那群人，有的是办法，不一定要用那么容易被发现的。薛墨回来的很晚，回来的时候一身风尘仆仆，满脸倦意，却在进门的时候特意放低了脚步声，不让丫头通报，轻轻推开门进去，只怕惊醒了已经睡下的杜若恒。只是他没想到这么晚了，杜若恒并没有睡，倚在枕边翻着书卷，听到他进来的声音，抬起头来看见他，连忙起身下床：回来了，怎么不让丫头告诉我？薛墨看见他，眉眼都柔软了下来：怎么还没睡？杜若恒笑着上前替他解了腰带，松开外袍：时候还早，你还没回来，就想着再等等。说完招呼杜鹃带着小丫头进来，伺候薛墨洗手更衣。薛墨看着他围着自己团团转，闻着他发间暖融融的茉莉花香味，心都化成一滩水一样，没我再睡不着。
一句夫妻间亲密的玩笑话，让杜若恒脸红透了，瞪了他一眼，却又忍不住问道：“饿了没有？厨里还有小笋鸡汤，我让他们下碗面来。”薛墨并不太饿，但就是喜欢他替自己安排，点头说好。杜若恒笑着吩咐杜鹃去安排厨房生火煮面，自己陪着薛墨在窗边坐下了。我今天去见了乔夫人。薛墨抬头带着询问望向他，见他摇头，便叹了口气。他们夫妻是一丘之貉，就算是闹翻了，只怕也不会愿意说出来。杜若恒却道：“我倒觉得这只是一时的情形，毕竟当年的事恐怕非同小可，他不可能那么快答应告诉我们，难免现在会有侥幸的想法。只要他真切瞧见了侯爷的狠心，总会愿意的。”薛墨倒是对乔夫人这种女人不抱任何希望。他说起自己查到的消息：“我在镇抚司衙门找到了当年的案卷，当初我也查看过，没看出有什么不对。但这一回我仔细瞧了瞧，发现一个奇怪的地方。那个刺杀了我父亲的杀手被金甲卫斩杀后，尸首没有收到大理寺，也没有被送到镇抚司衙门，而是草草丢去了城外乱葬岗上了事。而杀手的衣物、物件都被刑部带走了，这倒是合规矩的。原本刑部就该收押审问，只是今天我跑了一趟刑部，找了个查案的理由，把刑部政务库房翻了个底朝天，却是始终没有找到当年的证物。”杜若恒也不由得皱了眉头，难道是时间太久被处理了？薛墨摇头，这不可能，刑部政务库房存放着开国以来所有预审的证物，怎么就单单少了那一件？那会是谁把证物拿走了？杜若恒猜测着，是侯爷吗？他那时候还没继承爵位，在朝中也是无权无势，没有那个能耐能从刑部带走证物。薛墨摇头，能神不知鬼不觉从刑部库房拿走证物的，恐怕数遍朝中也只有几个人。他长长吐出一口气，只要查到是谁，就有办法从他那里打听到不少事情。第130章，藏了多年的秘密。顺义的庄子是永义侯府上不大景气的营生，那里大都是山地，没有什么良田，种着的也都是些枣和柿子，年成素来不好。从前乔氏也很少理会，没想到这一次杜若恒会让庄头进府里来问话，一时间庄头也有些战战兢兢。我看别处的庄子都是半年送一次供奉，年成都是交足了，怎么只有你管着的庄子不记事，不但交不出供奉，还欠了3年的年成？杜若恒冷冰冰地说着，让管事妈妈把庄子上的账簿子丢在庄头面前。庄头一脸苦涩，无奈地跪下：“二夫人，实在是庄子上这些年光不景气，前年发了水，把庄子上的果树都给冲了，去年又是大旱数月不见雨，山上的獐子狍子都不见活的，哪里能交得上供奉和年成？”杜若恒冷笑：“都是燕京城旁边的庄子，别的庄子交得上，偏偏你们这也不成，那也不成，我看就是你们偷奸耍滑，不肯好好栽种。”庄头连连喊冤：“二夫人，我们不敢的都是老老实实的庄稼人，不敢有半点偷奸耍滑的。是顺义的庄子上没有几亩好田地，大都是山包，实在种不出什么来。”杜若恒又说了好几句难听的，一脸愤怒，连旁边的管事婆子都看不下去了，替庄头说了几句，庄头更是说不出别的，倒头就拜。最终杜若恒愤然起身，冷冷说着：“既然你说的庄子不好，我就亲自过去看看，到底有什么不好的。若是让我看出是你胡说，定然不轻饶。”庄头无奈的点头，管事婆子倒是一脸惊讶，不明白这位看起来温和可亲的二夫人怎么会突然动了这么大的气。可是坐着马车到了庄子上的杜若恒却是没有半点怒意，他向着小心翼翼捧着茶碗过来的庄头笑了笑：“听说这庄子上好些年没有放人过来了，都是些老庄户。”庄头不敢大意，连忙点头回答：“是，好些都是当年在府里伺候过的，放到庄子上也好些年了。”杜若恒笑着望向一旁稀薄的田地，这些年庄子上收成不好，只怕你们日子也不好过，为什么不让孩子们进城当差呢？庄户的孩子也是永义侯府的人，因为庄户签了卖身契，孩子们自然也就是卖身给了侯府的。如果有聪明伶俐的，可以送到侯府去，被主子挑中了，就能在侯府当差，以后的日子自然就好过了。可是杜若恒让人查过，这个庄子上一个送进府里的都没有，也不知道是没有适合的人选，还是没被挑中。庄头这时候苦笑着摇头：“二夫人说的对，只是我这庄子上的老人从前都是府里出来的，都说在府里规矩大，孩子们不懂事，不知好歹，若是进了府，怕会惹怒了主子，反倒挨了责罚连累庄子，所以都不肯送过去。这不对，如果真的是怕挨责罚，只要好好教导就可以，何况他们都是在府里伺候过的，更知道怎么教规矩，恐怕这只是个借口，真正的原因是不敢送进去，一定是知道了什么，不敢把孩子再送进府里去。”想到这里，杜若恒的心砰砰直跳，知道自己查的方向没有错。他按捺住着急，笑着与庄头闲话：“也不是我说你们太不会打算了，那几处庄子在侯府里都有人，就是有什么事也有人帮着疏通。我刚接手府里的钟馗，正是要拿人立威的时候，挑来拣去，也只有你这个庄子能动手了。毕竟没有人在侯爷面前说话，我也不用为难。”庄头听得心惊胆战，怪不得二夫人这才刚掌家多久，就对这个庄子发作起来，原来还是因为这个。
杜若恒也不管他信不信，抬起头来看着躲在一旁的庄户。今天我既然来了，索性就看一看庄子上的人吧，总能挑出1、2个伶俐的进府里去，回去也好有个交代。庄头没有办法，只能听话下去，招呼庄户们过来见杜若恒。好在庄子不大，人口也不过数十口，很快就齐齐拜了一地，等着杜若恒发话。邹德发、海棠念名字，这些都是他从侯府里费了不少心思打听到的。一个上了年纪的庄户颤巍巍站起身来，身后跟着的是他媳妇和儿子孙子，小步上前拜倒：“二夫人安好。”看谈吐举止，的确不像是个普通庄户人，行礼都是规规矩矩，是从府里出来的。杜若恒也不急着跟他说什么，只是看了眼他孙子15、16岁的年纪，虽然也跟着一起拜倒在地，但还是忍不住左右张望一下，又很快低头下去了。这是你孙子，多大年纪了？杜若恒这才开口问邹德发。邹德发吓得腿一抖，忙回话：“是14了。”就2句话，偏偏急出一脑门子汗来。杜若恒嗯了一声，似笑非笑，看着倒还伶俐。侯爷的书房里正少了几名书童，我看他就不错。说完也不理会吓得脸色大变的邹德发，转头又让海棠继续叫名字。彭武才这回出来的是个壮年的庄稼汉，身后跟着媳妇和女儿，但也是与邹德发一样，胆战心惊的拜倒在地，头都不敢抬起来，像是唯恐被杜若恒看见一样。你女儿多大年纪了？瞧着模样还不错，怎么不送到府里去？说不定能给庄大爷当个贴身丫头，要不送去伺候侯夫人也是个体面差事啊。彭武才分明被吓到了，话都不敢多说，只是连连磕头：“二夫人，我家孩子生性蠢钝，不懂规矩，进了府里伺候，怕是要被主子们发卖了，还是留在庄子上吧。”接下来的几个也都是吓得魂不附体，没有一个愿意把孩子送进府里去，倒让人觉得那不像是去侯府博个好前程，倒像是要送他们一家子去死一样。杜若恒的心里彻底明白了，他们一定是知道了什么，又怕被薛红叶夫妻俩秋后算账，所以宁可躲在庄子上苟活，也不敢让孩子们再进府里去。他现在要想从他们嘴里知道真相不那么容易，因为他们害怕会被灭口，唯一的办法只有他们自己知道，说出来才是唯一的出路。第131章打听来的消息。从庄子回去的路上，杜若恒回想着在庄子上打听到的消息，心里满是疑问。先侯爷在的时候，二老爷也就是现在的侯爷已经被老侯爷给分出去了。邹德龙回忆着，小声跟他说着，那时候二老爷很少回侯府，不到逢年过节，老侯爷都不让他回来。杜若恒有些惊讶，明明燕京城里大户人家都讲究4世同堂，子孙满堂，轻易不会分家，何况老侯爷还在，更不应该让二房薛红叶他们分出去才对。他问邹德龙，为什么会分家？是有什么矛盾吗？邹德龙之前就是在老侯爷的前院伺候的，对这些事还算清楚。听他这样问，想了想，摇头说着，倒也没有什么矛盾，就是那时候老侯爷原本是随着先皇去了承德行宫好一些日子，染了风寒，半路被送回燕京府里来，回来后老侯爷病了一场，等到过了好些时日，渐渐好起来后，就说了要把长房和二房分家。老侯爷在帽胡同置办了一处宅院，让二老爷一家子搬去那边住下，先侯爷和先夫人留在侯府里。杜若恒想了一会，也没想明白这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接着问他，二老爷愿意吗？那会子老夫人还在吧？能答应分家的事？邹德龙叹气，老夫人自然是不答应的，可是老侯爷坚持要分家，还搬出族谱来，上面都注明了爵位传给长房，二房分出去单过了。后来没有多久，老夫人病重不起，还因为这个事怨着老侯爷，到死都没好起来。听闻永义侯老侯爷与老夫人夫妻伉俪情深，最是恩爱的一对，为什么老侯爷突然就坚持要分家？即便跟老夫人闹得夫妻不和，也不肯罢休呢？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让他这么坚持？邹德龙自然不会知道，他只能照着回忆往下说。二老爷分家之后，也时时回侯府请安，就算老侯爷不见他，也没有懈怠过。后来老夫人病故了，老侯爷也重病在床，二老爷更是不辞辛苦要亲自侍疾，还是被老侯爷拦着的。二老爷原本中了金榜，留在翰林院里当编修，眼瞧着资历到了，可以去6部任职，老侯爷却给他谋了个外放，让他去凤翔府任了同知，好几年不能回京。二夫人因此还来找前夫人哭诉过，先侯爷也劝过老侯爷，可谁也拗不过他。那以后二老爷回来侯府的时候就少了不少，一直到老侯爷撒手去了，二老爷才又渐渐与侯府走动多了。杜若恒越发感觉到老侯爷那样做一定是有什么原因，发现了什么，或是知道了什么，只是现在他们无从知晓是因为什么，只能慢慢再去查探。先侯爷出事前，二老爷可有什么不一样？杜若恒问邹德龙，这才是他这次要弄清楚的事。邹德龙却有些吞吞吐吐起来，就是时常会回侯府来与先侯爷说话，只是谈的都是些朝中之事。那会子先侯也是东宫御师，太子殿下的讲官，许多事也就不曾让我们听到。杜若恒却不相信，如果邹德龙几个真的什么也不知道，绝不可能这样小心翼翼，连自家孩子的前程都不顾，蜗居在顺义的小庄子上，他们必然是已经发现了一些东西。
先侯爷被刺杀后，送回府里时候已经是奄奄一息了，太医也止不住血，只能让准备后事。那时候先夫人已经昏了过去，二老爷带着二夫人来了，一手帮着打点后面的事，就连先夫人的病都是二夫人亲自照顾的。先夫人是怎么死的？什么病？杜若恒也不急着逼他说出全部，耐心的一点点问着。这一回，邹德龙摇摇头，那是内院的事，我没有打听到，彭武才或许能知道些。杜若恒不明白，他不是在前院当车夫，怎么知道这个？邹德龙苦笑，他娘从前是在老夫人房里伺候的，还是老侯爷做主赏了他给彭武才的爹成了婚事，后来老夫人过了，他娘就在先夫人手里当管事妈妈，后来才一家子来了顺义的庄子上当庄户的。等到彭武才进来，听杜若恒问起先夫人的病，却是顿时汗如雨下，害怕的跪了下去。夫人，我不知道，我娘没有说过。又是一个不肯老实说的，看样子他们是不信任杜若恒，所以才会这样守口如瓶。杜若恒笑了笑，无妨，想不起来也不打紧，只是过几日侯爷怕是也要让人查账，难免会查到顺义的庄子上来，看见你们这些老人，应该会想起当初的事，兴许会多给几分关照。他说完，吩咐海棠让人备车吧，咱们准备回府去。这庄子上的账理不明白，也就不用费功夫了，请侯爷出面安排得力的管事过来就是了。说罢起身就要走，身后的彭武才却吓得没了人色，牙关战战一咕噜又跪了回去。二夫人饶命，二夫人饶命啊！杜若恒一脸疑惑，好端端的，这是怎么了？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非要这个样子？彭武才想到这些年费尽心力躲在庄子上，就是怕薛红叶再注意到他们，想起之前的事要斩草除根，如果真的再被他盯上，自己连同一家老小的性命他都是保不住了。他到了这个时候也知道没有了选择，如果不向杜若恒和盘托出，恐怕真的就要落到薛红叶手里了。犹豫了一会，终于他把心一横，磕了个头，不敢欺瞒二夫人，当初先夫人病重的时候，府里大小事都是侯爷和乔夫人帮着打点的，连先夫人的汤药都是乔夫人让人煎的，之前在先夫人身边伺候的谁也没能沾手。我娘虽然只是管着院子里粗使婆子的管事妈妈，但与管着采买的赵妈妈很是交好。先夫人病故前几日，她恰巧听见吃醉了的赵妈妈嘴里捣鼓着，说二夫人带来的人也太过小心了，连先夫人用过的药渣都要埋了，她心里就发现不对劲了。彭武才声音有些发抖，也不知道是为了他娘还是为了先夫人。再后来赵妈妈突然投了井死了，他便什么也不敢打听，装病跟着我爹回了庄子上躲着了。第132章春姨娘的投奔。杜若恒听得心惊，难道先夫人根本就不是病死的，而是乔夫人用了手段？这样也就怪不得乔夫人就是被逼得没有退路，也不敢轻易说出当年的真相，她根本就不是个旁观者，而是亲自动了手。回到侯府的路上，他还在犹豫要不要立刻把这些事告诉薛墨，如果让薛墨知道当初他母亲是无辜死在了乔夫人手里，他会不会在盛怒之下就赶去庄子上收拾了乔夫人？但想来想去，他还是决定不瞒着他，这毕竟是这么多年来的心结，早晚也要面对的。杜若恒的马车刚转进巷子口，就被人拦住了，来人直直站在路上，伸手拦住马车，一步都不肯退让，吓得车夫忙不迭勒住了缰绳，探头看过去，却看见拦车的是个女子，一身狼狈，头发蓬乱，见到马车停了，立刻扑了过来，夫人，夫人救命！听到声音的杜鹃探出头去，仔细一看，惊讶的回头与杜若恒说着，姑娘好像是春姨娘。春娇？杜若恒也吃了一惊，不是说穆家人都已经被五皇子的事连累下了狱，春杏怎么会逃了出来，又为什么会来这里？他皱了眉，吩咐杜鹃让婆子把她带上来，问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这里人来人往，如果杜若恒不理会他，他可能只有死路一条，可如果明目张胆见他，被有心人看见了，只怕还要连累永义侯府。等到婆子把春娇领到马车上，他见到杜若恒时扑通就跪下了，哭得好不凄凉，夫人，求你救救我吧。杜若恒让杜鹃把他扶起来，拧着眉头，安陆侯府不是都已经被送到赵狱了，你怎么会逃了出来？春娇哭得两眼红肿，我怀了身子，锦衣卫来的时候，我已经被张姨娘赶到庄子上去了，她不给我请郎中，也不让我带丫头过去，我实在没法子，本来想悄悄溜回府里来，把怀了身子的事告诉大爷，他一定会留下我的，可没想到搭着马车刚进城，就听说了五皇子出事了，连带着侯府也跟着被查抄了，侯爷夫人和两位姑娘都被带走了，张姨娘和邱姨娘也一并关进大狱里了。我实在害怕，不敢耽搁，就找着胡同小巷子躲着走，实在没地方可以去，又不敢再出城去，就求到夫人这里来了。他哭得鼻涕眼泪一大把，哀哀求着杜若恒。杜若恒听的却是觉得有些不对劲，穆大呢？他难道也不在府里？春娇点点头，我听逃出来的下人说，大爷在锦衣卫来之前就得了消息，什么也没带，谁也没说，就悄悄出府去了，也不知道去了哪里。杜若恒只觉得十分不可思议，前世大难当头，穆安胜甩了他，带着一家老小逃出燕京城去了。那时候杜若恒只觉得他是厌弃自己，
所以才只撇下他一个。到现在看来，恐怕在穆安胜的心里，云锦绣也罢，穆志峰夫妇也罢，都不是什么要紧的，最要紧的是他自己。可是燕京城就这么大，穆安胜就是要逃跑，又能跑到哪里去？这几天，薛墨带着锦衣卫，连同5城兵马司的人，将燕京城里搜了个遍，就是要清除4皇子和5皇子的党羽，不可能让穆安胜安然无恙待在城里的。杜若恒心里突然升起一股不好的预感，强压着不安，与春娇说道：“你若是信我，就听我的安排，你可愿意？”春娇现在已经没有别的选择了，只能噙着泪点头：“夫人最是心善，我听夫人的。”杜若恒吩咐杜鹃几句，让她领着婆子，带着春娇去了自己陪嫁里的一处小宅院，他自己则匆匆忙忙赶回了永义侯府。晚上薛墨回来的时候，又是深夜，他没有直接进门，特意先在抱厦里吃了一盏茶，这才进门来。只是刚进来就看见点着蜡烛缝着袜子的杜若恒。怎么还在等着呢？不是说了让你早睡，这些时日回来都晚。薛墨心疼的上前拿过他手里的绣盘，拉着他到榻边坐下。杜若恒却是清楚的闻到了他身上的淡淡酒味，眨眨眼，吃酒了。他平时当之不会吃酒的，今日倒是个例外了。薛墨微微笑了笑，巡城太累了，镇抚司的几个兄弟拉着我坐了坐，可是眼神里有些闪烁。杜若恒心里再明白不过，是为了先侯爷和夫人的死，他心里难过，却又不愿意让人看出来，这才与人去吃了几杯酒。他不也多问，说起了春娇的事来。穆大突然逃了，只怕这里面有蹊跷，我心里不安，让人把春娇安置在了陪嫁的宅院里。若是需要问话，这就让杜鹃带人领着也过去。薛墨正让人满城追查穆安胜，听到这话眼前一亮，点点头。待天亮后，我让镇抚司的人去一趟，兴许能打听到一些消息。杜若恒见他满脸倦色，便亲自去给他沏了茶端过来。燕京城虽然大，但这些时日巡城追拿，如果他还在，只怕早就漏了踪迹了。我倒觉着，他或许已经逃出城去了。以他两世对穆安胜的了解，可不是一个善于忍耐能受苦的人。燕京城里的局势如此复杂，他恐怕早就想办法溜出去了。薛墨也认为是这样，现在城里已经翻了个底朝天，实在是没有找到他，只是不知道他出城之后会去哪。这个连杜若恒也猜不到了，只能摇摇头，或许明天问问春娇能知道些什么。犹豫了半天，他终究还是跟薛墨说起了去顺义庄子上打听到的消息。先夫人病重的时候，汤药是乔夫人亲自安排的，连管事妈妈和丫头都插不上手，后来采买的赵妈妈也莫名其妙死了，我怕这里有什么说不明白的缘故。薛墨最开始听到的时候是愣了一下，目光都凝滞了，好一会慢慢低下头，声音里满是苦涩。原来母亲也不是因为伤心过度而死，还是死在了他们手里。这么多年我以为……他攥紧了拳头，这个仇我一定要一点点向他们讨回来。第133章，庆王反了！庆王反了！消息是800里加急送来的，刚送进宫中，睿宗就气得发昏，强撑着身子召了百官入朝，商讨如何击退叛军。然而还没等众臣商议出对敌良策，前方战报又传了过来，庆王叛军已经攻破淮安、宣府，直逼京师而来，一时间人心惶惶，乱作一团了。睿宗对着乱成热锅上蚂蚁一样的众位臣工咬牙喝道：“养兵千日，用兵一时，你们就一点应对的法子都没有吗？”兵部尚书颤巍巍上奏：“万岁！实在是所有领兵的将士如今都在戍防，此时燕京城里只有5城兵马司和几处禁卫，实在是人手不足呀。”5城兵马司指挥使吓得连忙抱拳拜下。现在燕京城也只有东西2处大营，统共不过3000人，庆王叛军足足有5万，实在是寡不敌众，还请万岁三思呀。睿宗身子一晃，扶着御案望向内阁几位相爷：“你们呢？怎么想的？”那几位心思各异，有说派出使者与庆王和谈的，也有要死守燕京与庆王殊死一搏的，众说纷纭，纷乱如麻。睿宗在上面看着下面的众位大臣，将他们说的话露出的嘴脸一一记在心里，等到散了朝，也没能定下个应对之策，潦草的结束了。等睿宗回了东暖阁，已经是面无血色，呼吸急促，刘怀夏得赶紧扶着睿宗躺下，不敢自作主张，还是让人去请了郭皇后过来。“万岁，这是怎么了？快请太医来。”郭皇后过来看了一眼，也吓得语无伦次：“刘怀，万岁这是怎么了？你怎么敢瞒着我？”还是睿宗自己睁开眼醒过来，虚弱的摆摆手：“是朕不让他说的，不是什么要紧的，不用大惊小怪。”他要坐起来，郭皇后赶紧上前扶他起来：“万岁，龙体要紧，不能马虎呀。”睿宗吐出一口气：“无妨，我心里有数。”他转头看向郭皇后，目光出奇的柔和：“庆王反了，带了5万叛军打到宣府了。”郭皇后在后宫还没有听说前朝的事，陡然听到吓了一跳：“怎么会？庆王不是一直规规矩矩的，怎么就反了？”庆王是睿宗最小的弟弟，这些年一直也是守着规矩留在藩地，不是宫中诏谕不敢进京，怎么会在这个时候突然叛乱？睿宗苦笑一下：“时间久了，人心都是会变的。”他叫过刘怀：“你去安排一下，让人打开宫城地道，
让皇后带着太子和诸位妃嫔、皇子公主们从那走去奉天府，那边有奉天府都护栾勋，他手下有10万兵马，足够护你们周全。郭皇后压根不动，她死死拉着睿宗的手，眼中满是泪花。万岁，这是做什么？你还没走，我怎么能走？他转头呵斥刘怀，燕京还没乱呢，不许在这里胡闹。睿宗看他那副模样，脸色倒是软和了下来，轻轻拍拍他的手，别怕，天子岂有惧怕乱臣贼子的道理？朕要留在燕京，看他们能如何。你得顾着自己和孩子们，好好得带他们走，等平定了叛乱再回来，这也是你身为皇后的职责。郭皇后压根不肯听，她握着睿宗的手，万岁不记得了。当年在凌云渡，我们被夷人的兵马围困在渡口，险些要被人乱箭射死。万岁与我说过，生同亲，死同学，一世夫妻就要生生世世在一起，绝不能丢下对方苟活。如今我也是这句话，万岁若是要送我出京，就让我先死在这里吧。这几句话让睿宗最后的戒备都卸去了，他也回忆起了当年年少时候，他与郭皇后青梅竹马，一起面对了太多腥风血雨，也是在生死关头互相扶持着过来的。是什么时候开始疏远，甚至满心提防的呢？他在望向郭皇后的时候，已经是满满柔情。是我不好，这些年让你受了不少委屈，没想到这时候你居然还肯留在朕身边。郭皇后泪盈于睫，似乎是感动到无法自拔，伏在睿宗身上轻轻抽泣着。能等到今天，臣妾不敢有半点怨言，只盼着能与万岁携手到老。睿宗慨然一叹，朕是被蒙蔽太久了，才会对你和郭家动了疑心。他望着郭皇后，现在是国难之时，庆王的5万兵马都是精壮之师，朕思来想去，只有岳丈大人亲自披甲上阵，带领东西大营和京城守军前往迎敌，才有打败叛军的把握。你替我去英国公府走一趟吧，务必劝他老人家老将出马，救燕京百姓于水火之中。郭皇后吃了一惊，可是父亲前些10日头风发作，已经卧床不起多日了，怎么能上得了沙场？睿宗一愣，满脸失望，怎么会这样？为何无人禀告朕，也好让太医去替岳丈好好医治呀？郭皇后捂着脸，这些年父亲与几位兄长谨小慎微，只怕会被人参奏仗势而交功大欺主，有什么事也都不敢惊动到御前，还请万岁赎罪。他抹了一把泪，又镇定下来。万岁信得过英国公府，是他们的福气，就是万死也要报答万岁的恩典。不如请万岁另挑一位信得过的朝臣为主将，让郭家人为副将鞍前马后上阵杀敌，也能为万岁平定叛军，讨伐庆王。睿宗惊愕地看着他，这样一来，无异于将所有功劳交给别人，手里也没有兵权。郭皇后居然肯如此委屈郭家人。片刻后，他轻轻叹了口气，好吧，只是这样太过委屈你们了。郭皇后含泪而笑，怎么能说委屈，这是为人臣子的尽忠之责。等到郭皇后告退，离开了东暖阁，睿宗叫了刘怀进来，让英国公府的人都撤回来吧，不必再盯着了。刘怀心里一动，轻声答应了，正要走，又被睿宗叫住了，让薛墨那小子来见朕，朕有事情交代他。刘怀出了东暖阁，却没有就去找薛墨，脚下不停地去了坤宁宫，将睿宗的话禀告给了皇后。恭喜娘娘，总算是熬得云开月明了。刘怀躬身向郭皇后行礼，郭皇后却是并没有太多喜色，淡淡点点头，也不枉费我花了这么多心思，多谢你了。他用了将近20年，才让睿宗终于对郭家放下了所有的担心和防备，一切又恢复到当年扶持他登位的时候。可他的心早在这场明争暗斗中被消耗干净了。第134章宫中变故。薛墨已经足足3日没有回府了，尽管让人私下带了消息回来给杜若恒，告诉他自己已经随英国公府一同出京迎战叛军，让他放心，一定会平安回来。可是杜若恒怎么能放下心来？他急匆匆赶回了杜府。父亲，现在京城外边已经大乱了，您让人收拾收拾，带着叔祖母他们一起去南郊外的庄子上等消息吧。除了薛墨，杜若恒最不放心的就是自家老爹他们。若是叛军破了城，杜家这富贵的家底必然会被盯上，他得赶在那之前让杜家人想法子离开京城。却没想到杜富贵却十分坚持，他吩咐人准备马车，固执的要杜若恒陪着李老夫人一起离开。杜若恒苦笑，薛墨已经出京迎敌了，皇后娘娘那边怕是正要用人，我这时候还不能走，父亲您怎么也要留下。杜富贵虎着脸，我也是朝廷命官，哪有叛军攻城我先跑了的道理。他宽慰杜若恒，你放心，你叔祖母身边伺候的人十分得力，一定能平安送他出燕京，我也不是什么朝中要员，就算有什么也不会有危险，只是你要小心，宫中如今是什么情形还不好说，你若是要进宫还得格外谨慎。杜若恒含泪答应了。宫中虽然还未大乱，但已经是人心惶惶。杜若恒入宫的时候，足足等了大半个时辰，宫门才开，却已经发现有工人乔装打扮，背着小包袱偷偷往外逃，其余工人们也都四下躲藏，再看不见平日井然有序的景象。郭皇后听说他来了，大惊之下又止不住的感动，赶紧让宫女唤了他进来。胡闹，
你不赶紧收拾了出城避着，怎么还进宫来了？一见他更是嗔怪道。杜若恒倒是十分平静，屈膝行礼后才道：我想着娘娘此时要稳住内宫，只怕手上能使唤的人不多，所以才想着进宫来见一见娘娘。郭皇后也知道他是真心的，不再与他推让，欣慰的点头，难为你了。太子妃王氏匆匆赶来，也是一脸坚毅，母后有什么事只管吩咐，我必然好好办妥当。郭皇后一手拉着他，一手拉着杜若恒，有你们两个在，我便安心多了。万岁现在病得重了，我与太子这就要赶去东暖阁里市集，四皇子与五皇子俱被关押在诏狱里，淑妃也已经被押送去了皇陵，但宫中难保没有留下他们的余党，这时候若是让他们闹了起来，恐怕会酿成大祸。我要你们两个在这段时候守在坤宁宫里，替我掌握凤印，守住内宫的安稳，若是有人敢借此机会作乱，以我的名义下诏，杀无赦。太子妃与杜若恒都是心惊不已，却也知道此事关乎社稷和前朝稳定，绝不可以掉以轻心。可是就如皇后所说，这宫中淑妃与五皇子的余党还不知有多少，只怕时时刻刻都存在着危险。太子妃王氏也是头一次遇见这样的大事，她拉着杜若恒坐在大殿中，低声说着东宫得到的消息。庆王的5万叛军都是府兵中的精锐，听说他早有叛逆之心，私藏兵甲，训练这些私兵，就等着这一日打进燕京城来。这一路血洗了数座城池，不知有多少百姓罹难，着实可怜。杜若恒坐在位上，慢慢抚摸着手里渐渐凉去的茶碗，低声问道：燕京城里的守兵怕是不足1万，能抵挡得住5万叛军精锐吗？薛墨虽然只是副将，但他了解薛墨的性子，但凡上了战场，必然不会有任何退缩之意，一定会抱着悍不畏死之心勇往直前。可是在宫中的杜若恒却是心里为他提心吊胆，只盼着能平安归来。太子妃低声叹息，太子殿下说，东西大营中可用的人也不多，还有许多是长兴侯安插进去的，并不是尽数可用。老英国公连家中家仆都点上了，全部带上阵去了。杜若恒没想到会是这样艰难的一战，庆王的突然发难，打得燕京措手不及。就算英国公和薛墨几人都是英勇善战，但也是双拳难敌4手，如何能够赢得了这场实力悬殊之战？他低声说道：只盼着秦王之军能早日赶到燕京，早日平定叛乱。可是最近的藩地离京师也有数百里，秦王的援军就算不眠不休，也要好些时日才能赶到。那时候只怕燕京城早已被叛军夺下了。二人都是忧心忡忡，说着话时候，却听见外边急急忙忙有脚步声响起，进来的是郭皇后身边的彭姑姑。她此时神色焦急，宫装凌乱，见到太子妃和杜若恒便慌忙拜下去。太子妃娘娘，杜夫人，东暖阁出事了。东暖阁，睿宗和郭皇后还有太子此刻都在那里。太子妃花容失色，晃了晃身子，被杜若恒一把扶住。她沉着地问彭妈妈，究竟出了什么事？方才皇后娘娘在暖阁里伺候万岁，太子殿下在前殿批阅奏章，没想到守殿的羽林卫中出了叛军，居然将东暖阁尽数围住了。万岁和娘娘殿下都被困在了暖阁里。太子妃顿时脸色煞白，死死攥着杜若恒的手，羽林卫里都有他们的人，这可怎么办才好？天下最尊贵的3人都被围困在了东暖阁里，落入了叛军手中，这等于庆王的叛军还未打到燕京，天下已经被他攥在手里了。这下连杜若恒都有些不知该怎么办才好。虽然先前郭皇后把凤印交给了太子妃和他，可他们手里一无兵马，二无陈宫，甚至都无法调动其他羽林卫护卫，简直就是毫无办法。太子妃已经泄了气，眼泪落了下来。这是苍天要亡我们吗？叛军还未攻进城来，宫中却已经出了变故，如何能够救得下万岁他们呀？杜若恒却是忽然想起来一件事，忙拉住太子妃，未必没有法子，只是要请太子妃娘娘出面，召人入宫秦王救驾。太子妃愣了，我？可燕京城里哪里还有人？第135章绝地逢生。东暖阁里，睿宗半坐在龙榻上，目光冰冷地望着坐在他面前的五皇子。是朕小看你了，你居然还能指使大理寺和羽林卫，看来你早就谋划好了会有今天。五皇子倒是笑得很坦然，自小万岁就叫我听政理事，朝中的陈宫也是看着我在您身边长大的，怎么可能一点准备都没有？任人宰割可不是我的性子。睿宗冷笑，果然正是糊涂了这么些年，先是被淑妃骗，现在又被你这逆子欺瞒，才会有今天。五皇子却是噌地站起来，您的确是糊涂，居然想着把天下交给一个还在襁褓中乳臭未干的孩童。我跟随您10几年，您教养我君王之道理、正之能、仁德之心，让我以为我才是您看中的皇嗣，到最后又要硬生生从我手里抢走，您太残忍了。睿宗的怒火无法压抑，狠狠一掌拍在榻上。朕从未说过要你继承大宝，你只是皇五子，纵使朕在看重淑妃和张家，你也只能是亲王。五皇子桀桀怪笑，指向一旁的太子，所以你宁可让这个脓包坐在太子之位多年，也不肯让我成为新皇。他一步步走到太子跟前，
手里的长剑明晃晃地指着太子的脖颈。这个酒囊饭袋是天下人的笑话，就因为他是皇后所生，就可以高枕无忧地当太子。他懂什么叫社稷天下百姓家国吗？郭皇后在一旁看着长剑颤巍巍在太子跟前晃动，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却也不敢多说一句，只能死死攥着自己的衣袖，唯恐触怒了五皇子，会伤了太子。太子此时却没了往日里的散漫，目光沉沉冷峻地望着五皇子。庆王叛乱是与你联手的吧？那5万精锐也是你的手笔？五皇子倒是吃了一惊，仔细打量了一番太子。你居然知道这些，看来你还珍藏了几分拙，不像看起来那般脓包。不过到这个时候，他也没有要隐瞒的意思了，大笑着坐在龙榻边。不错，那5万是我让庆王替我操练的精甲兵士，养在他的波地，为的就是有一日清军策除奸佞。果然让我等到了这一日了。睿宗却丝毫不觉得惊讶，苦笑一声：朕待你不薄，你居然早有起兵谋反之心。就算你得了这天下，史书都会如何评说？你又如何向朝中百官和天下百姓交代？五皇子这时候形同疯魔，您如果真得待我好，就不会让我娶一个马夫的女儿。你夺了我的希望，还要羞辱我，我怎么能甘心？他再次站起身来，提着剑朝着郭皇后走去。是了，那桩婚事是皇后娘娘您做主定下的，我要好好谢谢您。睿宗和太子此时都急了，放下剑，不得伤害他。五皇子却是理也不理会他们，一步步逼近郭皇后。要不是您定着这门好婚事，我怎么可能得到上天的指引，今日能够坐在这里？我要好好谢谢您。雪亮的剑锋顶在皇后的脖子上，只需要稍稍用力，便是鲜血四溅。五皇子像是很享受这种感觉。您当初羞辱我母妃的时候也是这样吗？你为鱼肉，我为刀俎，性命都在我手里了。郭皇后却面色镇静，你只是笼络了小部分羽林卫，就算围住了东暖阁也无用，很快会有人赶来救驾，你的人手撑不住片刻就会败了。五皇子哈哈大笑，皇后娘娘说的是，只是现在你们都在我手里，只要我手起刀落，出了这道门，我会告诉他们，四皇子谋逆害了万岁和娘娘太子，是我带着人赶来救驾，可惜晚了一步。你们说这皇位还会落在谁的手里？他抬了抬手，很快有人从殿外拖进来一个人，一身狼狈，捆着双手双脚，人还在昏迷中，但从模样不难分辨出就是已经被囚入大理寺多日的四皇子。这时候的睿宗和皇后几人已经明白了，五皇子怕是早已安排好一切，连顶罪的四皇子都已经带来了，只等动手之后将他们尽数解决掉。又有庆王与他里应外合，大位自然就是他的了。这样的计谋也不知道准备了多久了。睿宗此时再看向皇后和太子，目光中多了几分愧疚。若是当初，是朕对不住你们。郭皇后苦笑，却并没有回答，只是转过头，不愿意看他。五皇子已经不愿意再等了，他看了看睿宗，冷笑着：那我就先送皇后娘娘并天，再伺候太子和万岁一同下去，黄泉路上也好不寂寞。他手中长剑狠狠向着郭皇后砍去，却在最后落下的时候被一把挡住，是太子。太子手里拎着檀木花架，架住了五皇子手里的剑。郭皇后乘势拔出头上的凤簪，一把插在五皇子手上，入肉3分，鲜血顿时涌了出来。五皇子更是一声惨叫，手中的长剑哐当落地。在外守着的羽林卫冲了进来，看见的却是太子手持长剑，指着坐在地上满脸灰败的五皇子。郭皇后扶着睿宗，恨恨盯着他们。五皇子已经被拿下，你们还不放下兵器，束手就擒？太子此刻抬着头，气势昂扬，念你们都是被五皇子蛊惑，并非有意叛乱。此时若是伏法还可轻饶，若是负隅顽抗，休怪国法无情。外边也喧嚷了起来，传来山呼海啸一般的吼声。晋国公府前来平叛秦王，平阳侯府前来平叛秦王，汝阳王府前来平叛秦王。京城里众多亲王公侯府邸的家丁护卫尽数来了，身穿甲胄，手持长刀，齐齐整整将东暖阁外围住，高呼秦王口号，终于逼得那群反叛的羽林卫丢下兵甲，缴械投了降。在郭皇后的搀扶下，睿宗慢慢走出了殿门，身后跟着太子和已经被拿下的五皇子，一场宫变才算结束。杜若恒跟着太子妃远远看着这一幕，轻轻松了口气，总算没有辜负薛墨的托付，只是不知道他那边如今情形如何了。正思量着，刘怀大步过来，神色焦急：杜夫人，前方有战报，薛大人他。第136章，一直追寻的真相。薛墨不见了。老英国公带着大军与叛军在宣府激战数日，薛墨骁勇善战，做了先锋官，领着一队人与叛军鏖战不休，终于赶在援军到来前击退了叛军数次攻城。原本此时该等着援军来，一同对叛军进行包抄，可主将兵部尚书陈辉却一力主张乘胜追击，不管老英国公的反对，坚持要让薛墨领着兵马追赶叛军。再后来，薛墨连同数百兵士尽数不知去向，只有逃回来的几个告诉他们，叛军诈降，在出关的路上设下了埋伏。薛墨连同先锋队尽数陷入了埋伏，只怕已经是凶多吉少了。这样的消息是谁都没想到的。郭皇后愣了半晌，
眼泪终于再也控制不住，哭着伏在了陆云烟肩膀上。这要我怎么对他娘亲交代？当初他娘亲临终的时候，把他托付给了我，好容易看着长大了，又娶了亲，没想到却是这样。太子两眼通红，一拳砸在案几上。陈辉呢？我要拿他的命去给死去的将士陪葬。来禀告的小内侍吓得低下头。陈尚书已经在赶回燕京请罪的路上了。郭皇后此时擦了泪，望向龙榻上一直未开口的睿宗，万岁，还请治陈辉延误军机，昏庸无能之罪。睿宗却是冷冷淡淡，战场之上战机瞬息万变，陈辉是朕派去的主将，就算有什么不对，也不至于问罪，只能怪薛墨贪功冒进，才会中了叛军的圈套。让人去打扫战场，追拿叛军，再看看薛墨是不是真的被叛军害了。若是死了，功过相抵；若是还活着，让他回京问罪。郭皇后和太子惊愕地望着他，平日里他最是看重薛墨，待他亲如子侄，怎么会在这时候全然没有半点为薛墨担心，连问罪陈辉都不愿意？若是薛墨还活着，竟然还要问罪？只有杜若恒在一旁冷冷看着他。从听说薛墨出了事的那一刻，他的心就像是沉入了万年冰窟之中，失去了所有的温度，受尽了煎熬，却没有一点眼泪。甚至看着郭皇后哭的时候，他也没有半分泪意。他几乎都要以为自己是不是在做噩梦，不然怎么可能有人告诉他薛墨没有了？明明他才离开没几日，也说好了平定了叛军就会回来，这一定不是真的。可是理智却让他很快清醒过来，看着睿宗的反常，他陡然想起先前薛墨说的话，能从刑部拿走那些罪证的，恐怕数遍朝野也没有几个人。这里面最能平息一切，将一切都悄无声息湮灭的，大概就只有睿宗了。可是睿宗为什么要除掉薛墨的父亲？明明他最看重的就是先永义侯。当初睿宗能够从最不被看好的皇子一步步登上皇位，永义侯可谓居功至伟。他心里一时乱成一团，面上不曾表露半分，只是扶着郭皇后，轻声道：“只要一日没见着他，我便不信他已经死了。娘娘切莫太过悲伤，千万保重身子，才能一起等他回来。”郭皇后点点头，拍拍杜若恒：“好，我也不信那个臭小子会这样没了，我们一起等他回来。”他带着太子和杜若恒向睿宗告退，睿宗淡淡望了他们一眼，这一次辛苦皇后了，既然大局已定，老英国公年岁已长，也不好一直在外奔波辛劳，就让他回京吧，剩下的事交给季书同他们就好了。季书同是与陈辉一道被睿宗点了在平叛大军中的，这样一来无异于让英国公交出兵权，不再领兵。郭皇后目光越发冷了，屈了屈膝：“是，臣妾这就修书一封送去给英国公。”这才带着太子他们一起出了东暖阁，一直撑着到了坤宁宫，皇后才身子一晃，靠在杜若恒身上，抬起头，神色悲凉：“咱们还是上当了，万岁从未信过我们。”他以为到最后睿宗真得相信了郭家和他，不再有所猜疑，却没想到就连这次宫变都是睿宗的算计之中的。他要看看郭皇后究竟有没有自保之力，还是故意示弱。为了这个目的，他甚至不惜以身涉险，任由五皇子拿他的性命要挟。太子垂着眼，低声道：“母亲，是我拖累了你和外祖一家。”郭皇后惨笑，摸摸他的头：“不，即便没有你，他也容不下郭家了。还有薛墨，他这些年的疼爱居然都是假的。我一直都以为他对墨是愧疚，是良心不安，没想到他却是为了让我们放松警惕。是他害死了墨。”杜若恒大惊失色，抬头望向郭皇后：“娘娘是说？”郭皇后望着他，面白如纸：“你们大概也猜到了，墨儿的父亲永义侯和母亲侯夫人死的蹊跷，并非什么枪戎刺客暗害，而是死在他手里。那时候永义侯是东宫讲师，对太子十分欣赏看重。万岁登位后，便对郭家格外提防，对太子也是，自然也是格外不喜。几次在朝会上提起废太子之事，却都被他极力劝阻，奏明国本不可妄动，太子无过不能废除。永义侯为了保住太子，更是连同几位三朝老臣上书力保东宫，朝中也是附和者众多。万岁没有办法，这才放弃了废立东宫的念头。杜若恒明白了，他低声问道：“所以万岁要借他人之手，除了永义侯？”那时候永义侯二弟薛红叶对爵位垂涎已久，万岁答应他，若是能除掉永义侯，便把爵位传给他。那一场刺杀就是他安排的。可是侯夫人呢？他并不知情，为何也要？郭皇后目光越发凄凉，他若是活着，永义侯府的爵位便不可能落在二房，而是该由薛墨承袭爵位，太夫人掌家了。所以他们才会一起动手，谋害了忠心的永义侯，害死了无辜的侯夫人，留下年幼的薛墨养了这么多年，最后给他送上了死路。为什么您一直不曾告诉薛墨，告诉他父母死的真相？他不明白，为什么郭皇后早就知道，却不肯说出来。郭皇后回头望向他，那个真凶和真相是薛墨能够追究得了的吗？如果早就告诉他，他怕是活不到今日了。第137章，一个别想跑。平叛大军的消息并没有传扬出去，薛墨失踪的消息也被封锁了起来。睿宗不愿意让更多人注意这件事，
也不想让朝中有他新的人知道前线军情，吩咐依旧闭了宫门，只让郭皇后安慰了一番杜若恒，就让他出宫回永义侯府去了。回去的马车上，杜若恒一言不发，默默坐在马车上，看得杜鹃和海棠心里害怕，含着泪劝着姑娘，要是心里难过，不如哭出来，哭出来心里会好过些。杜若恒慢慢转过脸来，二爷的事谁也不许说出去，若是叫外人知道了，我一定不轻饶。他们要面对的不止宫中，还有薛红叶，当年谋害薛墨父母的主谋之一。若是薛墨知道谋害他父母，并且对他痛下杀手的是睿宗和他叔父联手，不知道他该怎么样难过。可现在薛墨还能知道吗？他心里一点点碎裂，一点点成灰。明明他们两个经历了太多辛苦磨难，好不容易选择了对方，在一起互相依靠，互相温暖，可是这么快就要失去了。杜若恒没有先回侯府，他让马车先去了杜家。父亲，燕京城如今闭了城门，去宣府的路上恐怕也都是流民，我一个人怕是没法子赶到那里去找他，只能请商队护卫帮忙想想法子。杜若恒说的十分艰难，毕竟现在从燕京去宣府实在是危险，可他也想不到别的法子。杜富贵早已经红了眼眶，望着无助的女儿，他心里的难过无法言说。你放心，我这就让人吴三带着人想法子去宣府，一定把人给你带回来，你安安心心留在燕京城，这些事不该你去操心的。他说完又小心翼翼地劝道，要不你就留在娘家吧，等薛墨有了消息再回侯府就是了。他怕女儿因为薛墨的事太难过，独自留在永义侯府，连个陪他说话的人都没有。杜若恒却拒绝了，他脸色苍白，轻轻笑了笑，无妨，我回去等他。就算不知道薛墨是否还活着，但他会替薛墨把想做的事都做完。那些害了他们的人，一个也别想逃过。回到永义侯府，薛红叶的新姨娘翠叶就迫不及待过来，状若无意地打听起宫里和外边的情形。听说叛军已经打破了宣府城，也不知道朝廷的人拦不拦得住，该不会打到燕京城来吧？杜若恒已经换了衣裙，重新梳妆了，听他问起来便摇了摇头。如今燕京城已经关了城门，哪里还能知道宣府那边的消息？翠叶眨眨眼，凑近他，宫里可还好？我听说二夫人进了宫，就好几日都没有出来，可是出了什么事了？说话口气与神态与当初的乔夫人一模一样，看来也是有意来套话的。她一个姨娘，外边就是天翻地覆，与她有什么关系？不用猜也知道，必然是薛红叶打发她来的。杜若恒垂下头，语气无奈，宫里的事怎么好说？出宫的时候，皇后娘娘更是交代了，不让说出去。翠叶一听，顿时来了劲头，堆满了笑容。二夫人这可是见外了，咱们都是自家人，若是有什么话说出来，也好一起商量商量，该怎么打算才好不是？杜若恒却还是犹豫着，可若是让娘娘知道了，还是不要多说的好。翠叶眼珠一转，轻声道，二爷如今远在宣府，又是对着庆王5万叛军，胜负难料，战场上刀枪无眼，若是伤了可怎么好？不若请侯爷出面求求万岁，让二爷平安回来。杜若恒抬起头来，望向翠叶，眼中满满是期盼。可是万岁。他咬了咬唇，像是终于忍不住了。万岁病重了，先前便是因为几位皇子的事气结于心，后来又被五皇子。我出宫的时候，宫中已经闭了6门，太医都被召去了东暖阁了。翠叶惊得好半天说不出话来，等回过神来就坐不住了，干笑着说了几句，便急急忙忙赶着回去。看着他步履匆匆，杜鹃不安地问道，姑娘，只怕翠姨娘回去就把话说给侯爷听了，您这是？杜若恒冷笑，我就是要让他听到，这样他才会动了心思。得了翠叶的消息，薛红叶在房里来回踱步，脸色格外难看。他没说万岁如今情形如何了，已经病重到不能理事了吗？翠叶摇头，二夫人只说宫中闭了6门，召了太医都去东暖阁。薛红叶眼角跳了跳，思量着低声道，那只怕不好，庆王叛军未平，五皇子又闹了宫变，若是要稳定燕京城中百姓，万岁此时正该出面安抚民心，可是这时候闭了宫门。当年睿宗继位前，先帝驾崩那一日，宫中就是这样闭了6门，如今又是一模一样的情形。他心里生出一股不好的预感，若是这个时候睿宗病天，4皇子和5皇子都已经是废黜，太子自然更不能投靠，毕竟当初他可是听从睿宗的话动了手，郭皇后和太子都容不下他，那他还能有什么选择？等到太子继位，恐怕第一个就不会饶了他。此时的薛红叶就像热锅上的蚂蚁，这么多年来第一次感觉危机就在眼前。看着他来回走动，神情慌乱，翠叶忍不住开口，侯爷这是怎么了？宫中现在不是还没有消息吗？他叹口气，也不知道宣府那边战况怎么样了，若是真打过来，咱们该往哪里躲才好？听到这里，薛红叶却是突然眼前一亮，若是庆王的叛军打过来，只要五皇子还没有死，那皇位就还该是五皇子的，他就不用担心皇后和太子了。如果他这个时候能帮五皇子一把，那么日后论功行赏的时候，从龙之宫也就少不了他一个。那时候也不用再害怕有人提起这永义侯的爵位来得名不正言不顺了，也不必担心薛墨那小崽子会来抢走爵位。他越想心里越热火，更是觉得这么看来，
眼下的情形不是危机，更像是送到面前的天大的富贵。第138章出手。自从庆王起兵叛乱，书院便闭了门，薛庄这些学子也只好收拾了行李，各自回去了。薛庄在侯府待了几日，想要见见父亲薛红叶，问问平叛的情形，想要把母亲乔夫人接回来，却是次次都见不到人。前院伺候的下人说侯爷这些时日事务繁忙，甚少有时间在府里，他只好悻悻作罢。枯坐良久，他还是决定约上昔日同窗去醉仙楼吃酒听戏，打发无聊的时间。只是刚出了府门，等着小厮把马牵过来的时候，听见一旁收拾马车的仆从正一边擦拭着辔头一边说着话：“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城门还是没开？”牵着马收拾的问赶车的车夫：“可不是，我赶着马车转了4处城门，都闭着门不让进出，只好再赶了车回来。”车夫摇摇头，一脸无奈：“那可怎么办？侯夫人还在城外庄子上，这叛军眼看着越来越近了，刘明都把官道给堵上了，庄子上还能安全吗？”车夫摊手：“谁说不是呢？二夫人这不是打发我赶紧去接侯夫人回来，可连城门都出不去，又怎么能接回来？”那2个人背对着薛庄，不知道他在身后，说话也就没个顾忌。要我说，二夫人这也是没法子了。先前听说叛军来了，城门还没关的时候，别的府上早就派了马车，匆匆忙忙出城，将外边的都接了回来。咱们府里可没人想起这一出。那会子，二爷和二夫人都进了宫，侯爷可是半个字都没有提过，只是吩咐侍卫把府里看紧了，不让人闯进来。哪里想到了侯夫人还在城外庄子上。车夫瞪大眼：“我以为是顾不上，怎么会给忘了呢？”收拾的仆从撇嘴笑：“你还真以为是忘记了？那么大个活人，谁能给忘了？左不过是不愿意接回来罢了。”车夫咂咂嘴：“怎么可能？好歹也是大爷的亲娘，侯爷的原配夫人，还能真不管了不成？一看你就没见识，没听说府里新抬了个姨奶奶吗？有了新姨奶奶，谁还惦记着什么原配不原配？”仆从哈了一声，把辔头放在一边：“侯爷这年纪，还怕府里以后不会再添几个小爷？”车夫缩缩脖子：“这话可不敢乱说，让主子听到了，咱俩没好果子吃。”“谁能听到？再说了，这不是胡说。你说要不是二夫人，谁还记得起那位丢在庄子上的侯夫人呢？”二人一边说一边收拾着东西，赶着马车进了侧门去了。只有薛庄一个人愣愣着正站在那里。“大爷，马牵来了。”小厮牵了马过来，却看见薛庄像是丢了魂一样站在那，吓了一跳。好半晌，薛庄才回过神来，一言不发地接过马匹，翻身上马，向着街市去了。翠叶带着丫头来了杜若恒的院子，进了门，脸色便很是不好看。见了杜若恒，屈了屈膝：“我是来求二夫人赏个体面的。”听着口气很是不好，像是跟谁怄了气一般，鼻子不是鼻子，眼不是眼，横眉怒目地瞪着杜若恒。杜若恒一脸惊讶，忙起身迎着：“姨奶奶这是怎么了？是谁惹了您生气了？”翠叶看他一脸无辜，冷笑起来：“这府里还有谁敢给我脸色看？二夫人也不用在这里寒碜我，我一个当奴做妾的，哪里敢让二夫人这样说？真是折杀我了。”话里夹枪带棒，听得杜鹃几个脸色都变了。杜若恒倒也不恼，笑着请他坐下，又让丫头上了茶：“我做的有什么不好？姨奶奶只管与我说，这样的气话实在让我摸不着头脑，说的不对，岂不是更让你生气了？”翠叶冷哼：“你说的倒是挺好，只是现在连我房里的吃用都敢克扣了，果然是当家的主母，也不必理会我们死活了。”杜若恒一愣，很快笑了起来：“姨奶奶这是误会我了，不是我克扣，是如今燕京城4处闭了门，各处商铺都已经告了急，好些吃用之物都采买不回来。左儿大厨房还说连米面和炭都采买不到了，这些时日个院子只能紧着过日子了。不但姨奶奶平日里吃的燕窝停了，连侯爷用的西湖龙井茶都已经见了底，这2日都给换成君山银针了。”翠叶一愣：“真的这般严重吗？京城里不是还好好的吗？”杜若恒叹气：“也不过是强弩之末，4处的城门都闭了，城外的商队进不来，更是流民遍野，城里的物价一日高过一日，过不了2日，怕是连粮食都要卖没了。”他摆摆手，让海棠捧了布子来，指着一样一样给翠叶看：“姨奶奶瞧瞧吧，除了你院子里的燕窝，侯爷的茶，我这里连点心都停了，这几个丫头都吃不上小灶了，跟着厨里的厨娘们一起吃粒饭。”看着杜若恒指的那几处，翠叶的确说不出别的来，毕竟杜若恒可是对自己的院子里削减最多，他也不好再挑刺。只是他很快又看到一处，瞪着眼指着：“怎么各处都有削减？偏偏夫人的院子里还每日送了新鲜果子和酒过去。乔夫人早就去了庄子上养病了，人都不在府里，院子里送这些过去，岂不是糊弄鬼呢？”杜若恒看着那个，脸色却有些尴尬，吞吞吐吐地说着：“这是……”翠叶冷笑：“还真以为二夫人没有私心，一心为了侯府打算，没想到是借着侯夫人的名义中饱私囊，怪不得克扣侯爷和我的用度，感情都拿去填了自己的腰包。”他话说的十分不好听，气得杜鹃几个面红耳赤，想要上前争辩几句，还是被杜若恒拦住了：“姨奶奶疑心我
话又说到了这里，我也只好与姨奶奶说了。那是神母先前用来给小佛堂供奉菩萨的，虽说神母已经去了庄子上养病，但侯爷一直也没有让停下，就是如今这情形，也没有让撤了这项用度，我哪里敢私下里撤回来？他指了指那布子，这上面的也都是侯爷点头了，我才敢让他们给撤下来的，这里面哪里有我做主的份？第139章，小佛堂的秘密。翠叶懵了，他先前就是在乔夫人身边伺候的，自然是知道小佛堂的，只是那小佛堂不过是供奉着一尊观音菩萨像，并没有什么奇特之处。若真要说有什么特别的，大概就是薛红叶和乔夫人每日都要进去上香拜一拜，偏偏二人都不是十分虔诚的信众，这让翠叶一直十分困惑。没想到到了这个时候，薛红叶还是没有断了小佛堂的供奉，那里面到底藏了什么？翠叶心里忍不住好奇起来，想要过去打探一番，也就没有更多心思与杜若恒纠缠了。看着他匆匆忙忙的离开，杜鹃低声道：“姑娘，他真的会去吗？”杜若恒轻笑一声，一个敢背主爬床的人，最害怕的就是地位不保，这件事关系到侯爷和乔夫人，他必然不会放过的。那个小佛堂也是杜若恒一直好奇的，他有种直觉，那个小佛堂里必然藏了薛红叶的秘密，不想被人知晓的秘密。不过他不会轻易涉险去打探，现在翠叶要去，那就只能祝他好运了。醉仙楼里，薛庄与几位同窗坐在桌边说着话。燕京城外已经大乱了，听说沿途的流民不知有多少，死的死，伤的伤，还有不少一起冲撞城门，让看门的兵士开门放他们进来。看这情形，只怕叛军还没打来，这城就要保不住了。快别说了，这里人来人往的，若是被人听到了，小心抓你去见官。先前说话那名同窗很是不满，说怎么了，又不是胡乱捏造的，原本就是如此。这些看门的兵士才不管流民死活，居然眼睁睁看着他们倒在地上，都不肯放他们进来。放进来做什么？你看这京城哪里能收容这么多流民？要是真开了城门，那才是等不到叛军打过来就城破了。那几个都在讨论着叛军的事，只有薛庄心事重重，想着早上听车夫说的话，难道父亲真的打算舍弃乔家和母亲了？燕京城封了这么久，也没见他问过一句母亲的安危。如果父亲真的有了抛弃母亲的心思，他这个嫡长子恐怕也就没有太多意义了。就像那个家丁说的，父亲还是年富力强的时候，就算再娶妻内妾生几个儿子也不是不可能的，那时候侯府还有他的容身之处吗？见他在发呆，一位同窗招呼了一声：“薛兄，你在想什么呢？燕京城要是破了，你们要不要一起往奉天府去？”他说着又叹了口气：“我打算尽快动身，我父亲已经带着2位姨娘和弟弟们都已经出城了，我走得晚了些，城门闭了，被留在这里了。”另一位好奇地追问：“你父亲怎么没有带上你一起？”他眼里只有那2名庶弟，早就记不得还有我了。我从书院回来时，他们早就走远了。其他几人一阵唏嘘，薛庄却是如同当头一棒，陡然惊醒。这可不正是他的前车之鉴？若是由着父亲这样下去，只怕很快他也会成为被丢下遗忘的那个儿子了。他猛然站起身来，神色僵硬：“时候不早了，咱们也该散了。现在城外大乱，城里也不安全，都赶紧回去吧。”那几位大概也发现平日里宾客满座的醉仙楼里已经没有什么人了，想想外边的混乱，保不齐燕京城里什么时候就会乱起来。在与众人告辞之后，薛庄高一脚低一脚走过去，翻身上了马往侯府回去，心里却都是先前去庄子上乔夫人与他说的话。你父亲他最是心狠，从来也没有真把我们娘俩当成要紧的。从前我就知道，只要有什么事，他一定会毫不犹豫就舍弃了我。你别以为他只有你一个儿子，日后爵位一定会交给你，那是因为他不愿意让人拿住他的把柄。日后若是真的到了那一天，他连你这儿子都可以抛下。幸好我早就留了后手，现在告诉你，你可千万记好了。你父亲把一些要紧的东西放在了娘院子的小佛堂里，那时候他还半句都听不进去，只觉得母亲一定是病得糊涂了，才会这样揣测父亲。他啊呀应付了几句，就丢下母亲回了侯府来。现在想来，母亲居然说的都是真的。那小佛堂里的东西会是什么？那东西真能牵制住父亲，让他想办法把母亲接回来，还是能保住他嫡长子的身份，顺利拿到爵位？薛庄咬牙，暗暗决定要去一趟小佛堂。无论如何，他不想成为被抛弃的长子。这一切的始作俑者杜若恒却在房里独自坐着，含着泪看着踏上薛墨的衣袍。那是他给薛墨刚做好的中衣，原本是想着等他回来就可以试一试了，却没想到那一去竟然再也没有回来。还记得当初拿了衣服样子让下了职回来的他量衣时，他那张满是欢喜的笑脸，乖乖听话的转身让他比比划划，嘴角咧得快要看到牙了。那时候杜若恒还红了脸嗔怪，这么大的人了，做件新衣服还这么高兴，像个孩子似的。薛墨笑得转过身，一把揽他进怀里，这还是这么多年来头一次有人替我这样量衣，要给我做件衣袍，真好。他把头埋在杜若恒的脖颈间，轻轻嗅着他的发香，低声呢喃着：“真好，你再就有家的味道。”杜若恒那一刻心软成了春水，对着他满是怜惜和爱慕，轻声说着：“
等之后咱们搬出侯府了，就置办一间小院子，有高高的葡萄架，光滑的石井围栏，还有你喜欢的竹子鱼池。那时候我给你做衣袍，你下了职回来，咱们一起乘凉观星。”薛墨连连点头，更是急着要让人去找这样的小院子，恨不能立刻搬进去过这样的生活。可惜衣袍还在，先前的幸福好像就在眼前，偏偏人却不在了，将他一个人丢在了回忆里，一遍一遍的回想，一遍一遍折磨。他终于忍不住了，流着泪把脸埋进了那件衣袍里，那上面仿佛还有他的温度，不曾随着他的离去消失掉。第140章好奇的代价。乔夫人的小佛堂在院子的角落里，外面花木扶疏，假山嶙峋，若是不留心，很难看见假山后的花荫下的小佛堂。自从乔夫人去了庄子上，院子里也冷清了许多，却只有这一处小佛堂每日还是香火不断。薛红叶只要回府，总要去小佛堂里礼佛，进去一待就是1个多时辰才出来。翠叶今日格外留意了薛红叶去向，一早就殷勤的起来伺候。他亲自替薛红叶穿上外袍，又伺候他用了早饭，笑盈盈的问道：“侯爷今日还要上朝？”他可是知道宫门已经闭了好几日了，睿宗早就不露面了。薛红叶这几日如同热锅上的蚂蚁，正急得团团转，整日都在外边想法子打探消息，没有心思理会侯府的事。果然薛红叶愁眉不展，嗯了一声：“我要出去1日，府里的事你留一些。”虽然薛墨那个孽畜现在不在，但侯府的事情都交给杜若恒，他也不放心，还得让翠叶多留心。翠叶连忙答应着，心中暗暗窃喜，这下可算是有机会了。等到薛红叶走了，他便迫不及待往小佛堂去，转过抄手回廊，过了花池，到了假山后，他左右瞧了瞧，吩咐跟着来的小丫头守在门前，自己轻手轻脚推门走了进去。小佛堂里一股子香油的味道，一尊白玉观音像高坐在当中，佛像前香炉整齐摆放着，香烛还点着，连供奉的果子点心都是新鲜的。杜若恒没有骗他，这里的确每日有人打扫和供奉，所以才能看起来这么井然有序。他走了进去，四下观察了一番，当初跟着乔夫人身边的时候，倒也进来过几次，但都是待不了一会，就会被乔夫人打发了出去。这一次可以好好看个仔细了。小佛堂不大，除了供奉着菩萨的那一间，在里面就是摆放着香油蜡烛杂物的小间，里面堆得满满当当的，几乎没有可以落脚的地方，实在看不出有什么特别的。他在里面转了一圈，四处摸了摸，也没看出什么来，心里却更是疑惑：侯爷和夫人先前在这里真是礼佛，但这不对啊！他伺候侯爷这些时日，再清楚不过，侯爷从不信什么神佛，先前有白云寺的住持邀请侯爷去听经会，都被侯爷一口拒绝了，分明是不信的。那这佛堂里还有什么能让他每日来这里待这么久？翠叶不甘心地再翻找了一阵，可是小间里除了供奉之物，找不出什么来，一时间泄了气，走回佛像前，一屁股坐在了蒲团上。难不成真是他猜错了？这佛堂里清静，侯爷不过是来躲个自在。正绞尽脑汁冥思苦想的时候，佛堂外却是有了动静，有人往佛堂这边过来了。外边守着的丫头发现了，急急忙忙行礼：“大爷安好。”是薛庄，他怎么会来这里？翠叶一时慌了手脚，一咕噜爬起来，在佛堂里来回转圈。这么小的地方，哪里有地方躲？可若是不躲，被薛庄发现了自己在佛堂里，传到侯爷的耳朵里。翠叶打了个寒战，他再清楚不过，薛红叶看上去温和好说话，但对付那些胆敢触碰他底线的人，绝对心狠手辣，不会饶过。听着脚步声越来越近，翠叶一咬牙，撩开佛龛案桌下的桌帘，蹲着身子猫了进去，放了帘子藏在了黑暗里，心里已经求神拜菩萨，祈求自己不要被薛庄发现，更盼着他只是路过。然而他的期盼并没有成真，薛庄问了小丫头几句，便打发了他走了，自己一步步走过来，推开了门进来。他的脚步声在佛堂里响起来，从佛像前走到小间，在里面盘旋了一会，再次走了回来。猫在案桌下面的翠叶心里暗暗奇怪，大爷这是做什么？他怎么也来了小佛堂？看这情形，只怕也是背着侯爷过来的。可是他进来是在找什么呢？难道也是跟他一样，是因为好奇？蹲在黑暗中，翠叶心里闪过许多念头，只是身子蹲得久了，难免有些发麻，脚也很快没有了知觉。他有些撑不住了，忍不住往后靠了靠，用手撑在地上，想要再坚持一会，等薛庄出去了就能起身。可是这时候，他撑在地上的手却摸到了一个匣子，小小的盖得严严实实的木匣子。他疑惑不已，小心地从地上拿了起来，借着帘子最下面的一点光亮，慢慢打开来。里面是一叠信函。翠叶识字不多，勉强能够认出上面大部分，一个字一个字看下来，脸色却是越来越青，到最后吓得身子都开始发颤了，捏着匣子的手好像握了一块烧红的旺炭一样。那上面写的内容他看得不太明白，但最后的落款却是认识的：齐木哈奴。那是羌胡首领的名字，这是天下所有百姓都知道的，也是所有人都痛恨的。当年羌胡大军冲破西北关防，杀入中原，烧杀肆虐，百姓们早已恨毒了他们，对羌胡人的名字也就不陌生了。
这些信函是羌胡首领与薛红叶往来写下的，里面写的许多都是朝中之事，这若是传出去，怕是永义侯府灭了9族都不足以平分。侯爷居然是将这样的东西藏在了佛堂里，翠叶几乎要昏过去了。她现在无比后悔自己因为好奇悄悄进了佛堂来，知道了这么一个要命的秘密。这一刻，她就盼着薛庄赶紧走，她好逃出去，就当作什么也不知道。可惜一切还是没能如她所愿。佛堂外响起了薛红叶的声音：“好生看着，没有我的吩咐，不许任何人进来。”侯爷居然回来了，明明他才刚出去不久。这下子不知翠叶，就连还在佛堂里转悠的薛庄都慌了神。他也开始四下寻找可以藏身的地方，也不想被薛红叶发现自己悄悄进了佛堂，找乔夫人说的可以拿捏薛红叶的把柄。同翠叶一样，他很快发现小佛堂里没有可以躲藏之处，除了那张还算宽大的案桌，没有别的时间再考虑了。赶在薛红叶推门前一刻，他一把撩开帘子，也蹲着身子猫了进去，躲进了那张案桌下。第141章偷情。没有了乔夫人的操持，永义侯府更像是个筛子。不到晚饭的时候，消息就传到了杜若恒耳朵里，说是大爷与周姨奶奶在小佛堂里偷情，被侯爷撞了个正着。现在周姨奶奶已经被打得半死，堵了嘴，丢在柴房里，大爷也被侯爷关在房里，不给饭食和水，谁也不许进去呢。杜若恒惊愕不已，怎么成了这样？不是翠叶去小佛堂打探消息，怎么变成与薛庄偷情了？他可不相信薛庄那么个自视甚高的人能看得上薛红叶的妾室，更不可能在这个时候发生偷情的事，肯这样往自己身上泼脏水。看来小佛堂里藏着的不是一般的秘密了。这个秘密竟然能让薛红叶舍得牺牲自己嫡亲的儿子，宁可顶着绿帽的名声。看来他没有猜错，要找的东西就在那里面。柴房里的翠叶已经毁断了肠子，好好的他怎么就鬼迷心窍了，非要去小佛堂里探寻什么秘密，才会落到这步田地。他浑身上下都是伤，鲜血淋漓，嘴里还塞了破布，奄奄一息地躺在柴堆里。回想起先前薛红叶那凶狠的表情，心里就忍不住一阵一阵发怵。他甚至没有多问一句为什么去小佛堂，直接让人堵了他的嘴，亲自抄起鞭子狠狠抽打，任由他满地乱滚，一身鲜血都没有停下手来，全然不顾他是他的枕边人。昨儿夜里还是缠绵恩爱的，今天就恨不能要了他的命。还有大爷，那可是他的亲生儿子，居然也毫不犹豫就让人堵了嘴带走了，甚至不惜栽赃他们两个偷情。这样一来，他是彻底没有活下去的可能了。一个背上偷情名头的妾室，哪里还能留在侯府？只怕薛红叶很快就会找个法子让他病死在柴房里了。越想越害怕，他拼命往柴堆里缩进去，尽可能想要保住自己的性命。只是还没来得及动弹，柴房外边就传来有人说话的声音：“妈妈，这是给周姨奶奶的饭菜。二夫人说，就算是有什么，也不能由着她饿死在柴房里，终究是条命。”这让厨里准备了些茶饭送了过来。看管翠叶的管事婆子也不好多说什么，毕竟现在那府是二夫人管着的，她只好让开门来，低声道：“手脚快一些，可别让侯爷知道了。侯爷这会子在气头上，谁敢帮着说情，都要挨一顿板子。”杜若恒使了去的婆子是个伶俐的，急忙道谢，提着食篮进去了。翠叶看着人进来，虽然知道不是薛红叶派来要她命的人，但还是害怕的缩在一边，死死盯着那婆子，怕她做出什么事来。婆子看了她一眼，低声道：“二夫人让我来帮一帮姨奶奶。”她手里并不停下来，打开食篮，拿出里面的笔墨纸砚来。姨奶奶自己也要想明白，眼下这个情形，除了二夫人，谁也帮不上你了。你若是明白，就点点头，一会可千万别喊出声响来，连累了你的性命。翠叶瞪着婆子，好一会才迟疑地点点头。她心里也明白，这时候侯府里除了杜若恒，谁也救不了她了。只要再拖延时间，薛红叶收拾完薛庄，就会毫不犹豫动手除了她。婆子笑了，扯下她嘴里的破布，低声说着：“姨奶奶在佛堂里见到了什么？用这些写下来，放进食篮里。可要想好了，若是写错了，只怕二夫人就只能爱莫能助了。毕竟侯爷决定了的事，可不是说笑的。”翠叶颤抖着手抓住笔，就像抓住最后的救命稻草一样，心里一片混乱。她也不知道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就像一场噩梦，可是又莫名其妙的觉得自己好像是落进了什么圈套里，却又说不出是哪里不对。宣府鱼台岭叛军大营之中，穆安胜坐在大帐中，兵士进来恭恭敬敬抱拳回话：“穆都尉，那几个抓住的贼逆已经如实交代了，王爷请您过去说话。”穆安胜抬起头，原本俊秀的脸上此时已经满是沧桑，稀疏的胡渣更显得添了风霜，眼神里也早就没有当初的热烈外露，反倒多了些深沉。走吧，去听听他们交代了什么。被抓住的是朝廷派出来评判的西大营将士，被庆王的叛军拿住了严刑拷打了好几日，终于扛不住，说了先锋营的去向。追出宣府之后就中了埋伏，后来便走散了，我们几个被抓了，别的就不知道了。庆王坐在上面，面无表情地听着他们说话。虽然如今折损了朝廷评判大军的先锋部队，但他的5万精锐也已经损失过半。此时的局势逐渐明晰，
只是他不肯就这么投降，仍旧打算负隅顽抗。穆安胜却是上前几步，盯着那几名俘虏。是薛墨领着先锋营追出来的吗？是，薛将军是先锋营指挥，也在追击的队伍中。穆安胜脸色忽然露出怪异的笑容。好，太好了！一直稳稳压在他头上的薛墨，靠着睿宗的偏爱和皇后的关系，在燕京城里顺风顺水的薛墨，抢了杜氏的薛墨，终于有落在他手里的一天。再没有比这个更好的事了。他在哪里？躲在哪里去了？他抽出佩刀，架在了俘虏脖子上，到底死了没有？俘虏哭丧着脸，早在被抓之前，我们就已经冲散了，并不知道薛将军现在在何处。穆安胜冷笑一声，转身在庆王跟前拜下。王爷，臣以为朝廷大军如今情势复杂，尚不知道他们在那几处城池布防。为了不再折损我秦王大军，唯有捉拿住薛墨这个先锋将军，从他嘴里逼问出来才好。庆王却没有任何被说动的模样，反倒是笑容有些轻蔑。我记得薛墨那小子刚成婚不久，娶的好像就是你的发妻吧？穆安胜心里一惊，连忙一撩袍摆拜下去。王爷明察，臣与那杜氏并非夫妻，婚事早已退了，她再嫁也与我并无关系。臣要捉拿薛墨，并非为了私情，而是为了王爷的大事。庆王看了他好一会，这才抬了抬手，那就交给你去办吧。第142章，周姨娘丢了。翠叶不见了，看守她的婆子只是夜里打了一会儿盹，再醒过来就看见柴房的门大开着，人已经不知去向。薛红叶几乎要气疯了，让人在府里找了个遍，几乎要把地都翻出来了，却还是没能找到人，甚至连踪迹都没查到一丝半点。他顿时明白了什么，让人叫了杜若恒过来。周姨娘从柴房里逃出去了，你可知道这件事？他甚至顾不得什么规矩大防，直接当面问杜若恒。杜若恒一脸惊讶，侯爷，既然出了这样的事，我那边没有听到这样的事呢，周姨娘怎么会在柴房里，又为什么要逃出去？他语气很是无辜，恍若什么也不知道一样，倒让薛红叶不知该如何回答，顿时拉长了脸。我把侯府交给你当家，可不是让你什么都不知道的。周姨娘昨儿犯了大错，坏了侯府的规矩，我让人把她抓到柴房里，原本今日要好好教导一番，谁想到人居然就这么跑了。你是怎么打理那宅的？一个姨娘居然也能随意跑出去，连人都找不到了。杜若恒垂下头，语气很是委屈。侯爷是叔父，我是小辈，照理说长辈训话我不敢多嘴，只是这事实在是委屈。当初神母病倒去了庄子上，侯爷才让我代管侯府中馈，我也是尽心尽力，可是就是再怎么打点，也没有管到长辈房里去的。周姨娘是侯爷才纳的妾室，论起来也算是侯府里半个主子，我见了面只有恭敬的份，哪里敢说什么。侯爷说周姨娘犯了侯府规矩，可这事侯爷也没有交给我来管束，我更是不好多问了，如今倒是有理也无处辩解去。薛红叶从前看杜若恒就是个寻常妇道人家，也一直觉着他与薛墨的婚事是自己和乔夫人安排的，对他不是很放在眼里，却没想到这时候却是伶牙俐齿，竟然说的自己无言以对。他也不好多辩解，只能拉了脸吩咐，先前的事就算了，那你赶紧让人去找，怎么也不能让他胡乱逃出去，岂不是坏了侯府的名声？杜若恒这才答应了一声，嘟囔着道，周姨娘从前是侯府的家生子，就算是逃又能逃到哪去，又不是那些外头买来的，还有什么亲戚故旧的，除非是生了外心，不然怎么会往外逃？说完他也不等薛红叶再问，起身屈了屈膝，那我这就让人去找。薛红叶气得倒仰，却也把他的话听进去了。翠叶这样的身份逃出侯府根本无处可去，她一个丫头抬的房，还是个奴籍，父母兄弟都在侯府当差，人能跑到哪去？除非是……他陡然想到了，顿时一股子恶怒涌上心头，起身大步出去，一边走一边唤了伺候的随从去取了鞭子来。说不得翠叶就是去找薛庄了，他们两个一起在佛像下的看桌底被发现，那时候两人还挤在一起，孤男寡女，一定是早就有了苟且。翠叶现在没了去处，薛庄必然会想法子帮他，真是逆子。他这边刚往薛庄的院子过去，那边就有婆子把消息送到杜若恒那里。杜若恒露了一丝笑容，转头问杜鹃，那看守城门的人可打听清楚了？杜鹃点头，西城门守城的将军是先前英国公府的家将，照着姑娘的吩咐，一早就让人送了英国公府的帖子过去，那位大人答应了，说是当值的时候能放了出去，不过只有6个时辰的时间，过了他当值的时候，怕是难再放进来了。杜若恒算了算，点点头，时辰够了。从京城到乔夫人的庄子上，快马加鞭只需要大半日，就算是接了乔夫人回头，只要路上加快些脚程，应该能顺利赶回来。薛红叶想尽办法要把乔夫人留在庄子上，即便燕京城外已经是流民四起，祸乱丛生，他都狠心不让人去接她回来。那杜若恒索性帮帮他，把乔夫人给送回来，让他们夫妻二人好好的斗上一斗。不过就这样过去，空口白牙的，乔夫人怕是很难相信，所以他要跟薛庄合作一番。等到薛红叶铁青着脸从薛庄的院子出来，便咬牙吩咐看守院子的婆子家丁，好好给我看紧了，
没有我的吩咐，谁也不许进去。若是看见了翠叶那个贱人，无论如何给我抓住了，死活不论。婆子们都听说了翠叶与薛庄偷情被抓的事，都不敢大声回话，缩着脖子低声应着。只是等薛红叶走了没一会，杜若恒带着人来了院子，看着紧闭的院门，冷冷吩咐：“打开来。”侯爷吩咐要把府里都搜一遍，看看周姨娘躲在哪一处。婆子们谁也不敢答应，小心的陪着笑：“二夫人，方才侯爷交代了，没有他的吩咐，谁也不许打开院门，这可怎么好？”话音未落，杜若恒身后一个婆子上前就是一巴掌，把问话的人扇倒在地。“你个老货，瞎了眼了！二夫人跟前你也敢放肆！”婆子吓得连忙跪下，不敢欺瞒二夫人，实在是侯爷吩咐了，这院门谁也不让进。杜若恒叹口气，让他起来：“你是个糊涂的，若是侯爷没有吩咐，我怎么敢带着人来查大爷的院子？方才侯爷让人请了我过去，为了周姨娘不见的事，狠狠发了脾气，更是吩咐我带着人把侯府上上下下都查找一遍，无论如何也要找到周姨娘。如今别处院子都搜过了，没见人影子，只剩下这里。若是落下了，回头周姨娘跑丢了，或是与大爷有了什么误会，你们几个还要命吗？”婆子张口结舌，杜若恒说的倒是不假，方才侯爷也是这么说的。可是没等他再多想，杜若恒已经没了耐心，吩咐身后的婆子去把门打开，细细搜查一遍。他就这样带着人大步进了薛庄的院子，让婆子们带着人四处搜查，自己却是带了海棠步子，飞快地向薛庄的书房走去。第143章，与敌联手，你到底要做什么？薛庄头一次正眼看杜若恒，心里是说不出的惊恐和厌恶。他起初听说薛墨要娶妻了，娶的是安陆侯府的弃妇，一时只觉得可笑。平日里薛墨没少出风头，被万岁的看重，又有皇后娘娘的照拂，年纪轻轻已经在锦衣卫里任职，侯府的爵位也是给他留着的，自己在他跟前半点脸面都没有。有了这门亲事就不一样了，谁不知道薛墨娶的是个弃妇，谁还能高看他一眼？只是没想到这弃妇居然还有几分手段，居然能在这个时候闯进院子里来见他。杜若恒平静地望着形容有几分憔悴的薛庄：“我要让人去城外接了沈母回来，需要大爷给一样信物，才好让沈母信了我，跟着马车回府来。”薛庄却不是不傻，他可听明白了，这不只是要乔夫人相信他跟着回府，而是想要跟他和乔夫人合作，目的大概只有一个，就是扳倒薛红叶。我为何要信你？更何况现在燕京城外兵荒马乱，城门早就闭了，你如何能够出去？不过是来诓我的罢了。杜若恒料到他疑心重，不会轻易相信自己，倒是不着急了，转身在位上坐下，好整以暇地望着他：“大爷现在还有可以犹豫的余地吗？”他的冷笑让薛庄看得格外刺眼。翠叶已经跑了，侯爷现在带着人正在满京城找他，只是跑了的人怎么可能再找回来？但大爷没法跑呀，那日去了小佛堂的可不止翠叶一个人，侯爷怎么可能相信你什么都不知道？他话音刚落，薛庄脸色大变，指着他满心惊愕：“你知道小佛堂的事？”杜若恒轻笑一声，并不多说，只是问他：“依着大爷对侯爷的了解，真的以为关在这里几日就会没事了吗？侯爷宁可说是你与翠叶通奸，都不肯暴露那些物件，又怎么可能饶了你呢？”薛庄这2日也是想过这件事的，心里不是不害怕，只是不断的说服自己，无论如何他都是父亲的亲生儿子，也是唯一的儿子，虎毒还不食子，怎么也不会对他痛下杀手才是。可是杜若恒的话还是掀起了他最害怕的情绪，他不自觉地动了动身子：“你这是在危言耸听，无非是想离间我与父亲的关系。”杜若恒见他还是这样嘴硬，笑着起身：“无妨，大爷若是不信我也不打紧，过一会侯爷就要回府了，我也就不多留了，但愿一切都能如大爷想的那样平安顺利吧。”说完，他换了海棠和婆子们，头也不回的就要往外走。薛庄却是傻了眼，这女人不是说要联手，可话没说几句就要走，半点没有与他商量的意思，就这样放弃了。终于等杜若恒走到门边要出去时，他忍不住开了口：“你真能想法子离开燕京城，接了母亲回来？”杜若恒停住了步子，转头向他微微一笑：“你不试试怎么知道不可以呢？”薛庄心里万般挣扎，理智告诉他，眼前这个女人是薛墨的妻子，与他从来是敌非友，可是眼下他也没有别的办法了。薛红叶的疯狂，还有小佛堂里那一叠信函，都等着要了他的命，只有乔夫人回来，才有希望能从薛红叶手里救下他。他最终有了决定，从腰间取下贴身的玉佩，交给杜若恒：“这是我幼年时母亲给我的，这些年一直随身佩戴，不曾离身。你拿它去见母亲，必然能让她相信。”杜若恒也不多话，接过来点头道：“多谢，你好好留在院子里，这几日侯爷问什么都老老实实回答，别让他对你起了别的心思，想来他一时也不会对你动手。”薛庄胡乱抹了把脸，苦笑着跌坐在位上：“你快些让人接了母亲回来吧，侯府里现在已经彻底乱了。从燕京城出来就是满目荒夷，从宣府来的流民几乎已经把城门都堵上了，
看门的兵士把杜若恒派出来的婆子连同马车一起领到一处不起眼的侧门边，悄悄放了他们出去。可是出了城的婆子吓得也是面无人色，地上倒卧着，跪地哭求的，抓了不知是泥还是土块往嘴里塞进去的流民满目皆是，还有不少是抱着孩子的母亲，纵然已经是奄奄一息，还是死死护着自己的孩子，看得连见惯了世面的婆子都忍不住别开眼去，不忍再多看。庆王叛乱这些时日，燕京城里一片死寂，没想到城外面更是如同地狱一样，真叫人不忍。快些走，别停下！婆子吩咐车夫，要他趁着没人注意的时候，尽快往庄子上赶过去，免得生出什么麻烦来。可是等他们一路奔波到了庄子前不远，却发现这里早就被流民洗劫过，连路边田里的庄稼果子都被抢得半点不剩，心里顿时生出不好的预感来。这样的光景下，庄子上还能平安无事吗？乔夫人还能安然无恙吗？等到进了庄子，更是心凉了大半。这里的房屋已经破败不堪，还有不少甚至敞着门，里面一片狼藉，庄子上的人却都不知去向。婆子急忙赶去乔夫人住的厢房，果然也是一样的情形。这里应该是被流民冲击过，所有吃的用的都被抢了精光，四处丢的都是乔夫人的衣物和砸碎了的物品，并没有见到别人。车夫下了马车跟过来，看着这样也是瞠目结舌，好半天才说出一句：这回去要怎么交代？婆子咬牙：找，赶紧找！城门那边时间不多了，耽误了时候，怕是再想进城就难了。可是乔夫人带不回去这一趟，就算白费了功夫，也没法向姑娘交差。是府里派来救我们的吗？快来救救我们！终于再翻找了好几间空荡荡的房屋后，在一处破旧的茅屋门外听到了里面的动静，扑上来开门的正是乔夫人身边伺候的丫头，而房里吓得缩成一团，拼命把茅草往身上遮掩的正是已经快要癫狂的乔夫人。第144章乔夫人回府。回燕京的马车上，乔夫人木木呆呆半躺半坐着，手里攥着薛庄的那块玉佩，什么话也不说，活像是丢了魂一样。婆子小心翼翼给她斟了一碗茶送过去，这才拉着那个丫头到车外坐在原架上，低声询问庆王起兵之后的事。丫头哭得几乎支撑不住，断断续续说着，原来在庆王反叛之前，乔夫人就已经打算好了，无论薛红叶答不答应，她都要回燕京去，赶在乔家人被发配流放之前送一送。可是还没等动手，宣府永宁就告了急，燕京城更是闭了门，流民很快就已经挤满了官道，庄子上更是被流民围住了。起初只是讨要吃食和借宿，后来流民越来越多，乔夫人瞧着情形不对，就想要关了庄子门，不再让人进来，却没想到那群人早已疯狂的什么也不顾了，居然聚集一起冲进了庄子。乔夫人慌忙让庄户们想法拦住，可是庄子上的人怎么可能抵得过已经彻底疯狂的流民？不过大半日的功夫，庄子就被流民给占了，不少庄户被打死打伤，剩下的也都四散逃走了。乔夫人走得慢了些，马车也被流民抢了，只能带着她躲在破烂的茅草屋里躲着，唯恐流民抓住她。幸好庄子上的吃食也不多，没过几日，流民见没有了食物，又纷纷撤了出去，另外寻找地方抢夺食物去了。可是乔夫人此时已经又惊又吓，发了高热，时而清醒，时而昏迷，他们只好继续留在庄子上，却也只能苟延残喘等死。若是婆子再不来救他们，恐怕也是只有死路一条了。婆子听得也是心惊，又问剩下的伺候的人呢？丫头哭得更是眼泪不止，低声道：原本流民冲进来之前，已经准备好马车要跑，他们上了那架马车，后来马匹受了惊，冲出庄子，栽进了山沟里去了，一个也没活下来。难怪乔夫人如今这般模样，原来受了这许多惊吓搓磨，整个人都不大清醒了，也不知道这样回去了还能像姑娘打算的那样吗？大爷现在在哪？许久之后，乔夫人好像恢复了些神智，艰难的开口，声音粗糙沙哑的如同砂纸摩擦一般。婆子连忙回话：大爷如今还在登云馆里，只是什么？说。乔夫人虽然没有气力，但依旧气势不减。只是侯爷命人看守着院门，谁也不许进去，将大爷关在了院子里，前儿还赏了一顿鞭子，还是二夫人让人去拿了伤药送过去了。他说我儿跟翠叶通奸。乔夫人面皮抖个不停，似笑非笑的说着，他可是真能狠下心来，连自己儿子都不放过。翠叶那样的玩意儿也只有他愿意要，装了几十年老实人，终于装不下去了，现在还要把那脏的臭的污水往我身上泼，我儿的前程毁了，他还不肯罢休吗？婆子不敢搭话，只是低声道：周姨娘已经失踪2日了，侯爷带了人到处找，侯府里也找了个遍，后来侯爷去登云馆又见了大爷，就命人不许送吃食进去，现在也有快1日的光景了。乔夫人陡然坐直了身子，手死死攥着玉佩，虎毒不食子，他居然狠毒到连砖都不放过，我早该知道不能信他。坐在那里呼哧呼哧喘了好一会粗气，他才又道：你们夫人让你来接我，到底是想要做什么？他可不相信杜若恒有这样的好心，突然担心起自己这个被丢在城外的神母的安危来了。婆子笑了，二夫人吩咐一定平平安安接了侯夫人回去。杜若恒不着急，眼下的情形该着急的是乔夫人母子，
他有的是耐心等着乔夫人自己送上门来。乔夫人回来的消息让整个侯府都震惊了，薛红叶更是气得狠狠砸了手里的茶碗，让人叫了杜若恒来。是你让人接了他回来的？张口就是质问，眼中满是怒火。杜若恒疑惑的眨眨眼，点头道：我听说有法子出城，便赶紧让人去接了沈母回来。毕竟城外已经乱成那样子，若是留着沈母在庄子上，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也幸好去得及时。侯爷，您是不知道，那一处庄子已经被流民攻陷了，房屋被烧了干净，庄子上的庄户都跑了，丫头婆子也都死了干净。沈母带着小巧躲在茅草屋里，也不知饿了多久，实在是可怜。他说着，更是拿手绢按了按眼角，一脸愧疚地望着薛红叶。也是我自作主张了，只是我想着，若是侯爷知道了，一定也是要我尽快让人去接了沈母回来才是。薛红叶被堵得一句话都说不出来，脸色却是更加难看。如此说来，乔氏岂不是名声也坏了？说不得做出了什么坏了薛家清誉的事来了。他一言不发，大步转身就出去了。杜若恒冷笑一声，带着杜鹃往自己的院子回去。路上就听见丫头说侯爷去了乔夫人房里，却是要把乔夫人送回乔家去。到了晚间，乔夫人让小巧过来请杜若恒过去，他终于逼得没了法子，只有求到杜若恒跟前了。你想要什么？爵位还是家财？他张嘴就是问清楚杜若恒的用意。他不是薛庄，也不是薛红叶，相信这个女人就是个普通的弃妇。到了这一步，他看得明白，杜若恒的心机手段恐怕远在他们几个之上。他甚至开始怀疑，当初这桩婚事究竟是他和薛红叶挑中的，还是被人算计了，自以为聪明定下的。杜若恒眨眨眼，沈母，你也知道二爷在侯府这些年受了多少委屈，我只不过是心里不平，想要替他弄明白当年的真相罢了。乔夫人一个字都不信，你们若是只想知道真相，怎么可能弄出这许多事来？杜若恒抿嘴笑，当初我也是问过沈母的，只是沈母不肯告诉我啊。沈母如今若是还不肯说，我也只好爱莫能助了。听说侯爷已经打算把沈母送回乔家去，可是如今乔家何家都流放发配了，这燕京城中哪里还有乔家？沈母又该怎么办才好呢？还有大爷，沈母还能好好的离开侯府，他恐怕就难了。第145章，喜讯传来。让薛红叶没想到的是，回了府的乔夫人一反先前的性情，一副小心柔顺的模样。一旦有人提起流民作乱的事，她便眼泪汪汪，只说自己幸运，躲在庄户的柴堆里躲过了流民的搜找。说到伤心处，更是哭得差点昏过去。次数多了，旁人也就不好多说了。薛红叶虽然恨得咬牙，却也不好再说送他回乔家的事，只是也不让他再回正院住，只是吩咐收拾出一处跨院，让他在那里先住下。乔夫人也不闹，安安静静住在了跨院里，还让人又请了尊菩萨像回来，每日诚心上香礼佛，仿佛已经不过问府里的事了。薛红叶却始终不曾放松警惕，他让人把正院的小佛堂封了，还特意留了人看守着，谁也不让进去，防的就是乔夫人母子。不过这时候的杜若恒也没有心思看他们夫妻俩斗法，他接到信，杜富贵有要紧事，让他立刻回去。他心里有种说不出的预感，总觉得是不是与薛墨的失踪有关。得了信，便急急忙忙带着人赶回了杜家。商队费了不少力气，好容易与赶去的援兵会合，进了宣府。听那边的人说，薛墨是被强命带了先锋部队去追击叛军的，没想到出了城就发现中了埋伏，先锋部门被打了个措手不及。听逃回来的先锋军说，薛墨是带着人突围冲了出去，只是跑去了哪里他们不知道。看着杜若恒难掩痛快的眼神，杜富贵心里更是难受，忙道：好在商队里的领队是个老江湖的，他们换了破旧衣裳，悄悄摸出城去，在城外打听了好几日，总算是得了一点消息。杜若恒的心一下子提了起来，死死攥着扶手，望着父亲。他怎么样了？杜富贵摇摇头，具体情形还不知道，只是听城外的流民说，见过与薛墨模样一般无二的人，带着10几人骑着马向龙门卫那边奔去了，应该是受了伤，但人还活着的。前面的他都恍若没听见，只听到了那一句人还活着，还活着，活着就好。那一刻他心里再没有别的念头，只有这一个，活着就好，哪怕是伤了残了，只要他活着，他就愿意一直守着他，陪着他。这一刻杜若恒不再犹豫，望着父亲，满是恳切，我要去宣府，我要去找他，哪怕是再难再苦，知道他活着，他就要去找他。说不定此刻的他就在最艰难的时候，他不允许自己还安心的坐在燕京侯府里，他得去把薛墨找回来。杜富贵瞪大了眼，惊讶过后却又苦笑，我若是不答应，你也会偷偷去吧？他太了解自己女儿了，倔强起来谁也劝不回来。薛墨对他有多重要，他再明白不过。看着这些天如同行尸走肉一般哭笑都不会的女儿，还能说什么呢？罢了，那你收拾收拾，我一会就让人准备好，咱们出发。这下轮到杜若恒吓一跳了，父亲也要去？杜富贵哼哼一声，好歹也是我的女婿，还能看着他受伤流落在外吗？更没有让你一个女儿家独自去那样的地方的道理。
他终究是经商多年，去过不少地方，可比杜若恒老练多了，怎么也不放心让女儿一个人去。等到从度假出来，杜若恒吩咐车夫去西华门宫中，如今不知情形如何了。如果不能摸清楚情况，就这么贸贸然出了燕京城，就算救回了薛墨，他也会遭了睿宗的毒手。令他惊讶的是，他刚到宫门外递了牌子，很快就有人领了他进去，一路往坤宁宫去。你这孩子，不是跟你说了这些时日不要进宫来？宫中，你好好在侯府里养着身子，过些时日我会让人召你入宫的。郭皇后刚见到他就嗔怪着，但脸上并没有太多责怪之意，更多的还是担心。杜若恒看了看左右，低声道：“我有要紧事禀告娘娘。”郭皇后脸色微变，摆了摆手，让殿中伺候的众人都退了下去，这才问道：“什么事这样着急进宫？”我想法子打听到了宣府的消息，二爷他还活着，只是受了伤，突围逃了出去。话音刚落，郭皇后脸上的惊喜之色再也遮掩不住：“是真的吗？墨儿还活着？他在哪里？为何不肯回来？”杜若恒连忙上前拉住郭皇后的手：“娘娘，此事还不能宣扬，万岁那边只怕还不肯放过二爷。我们为今之计，只有先暗中救回二爷，待他治好伤，再想法子打算起来。你放心，宫中此刻无暇顾及宣府的事，你有法子去救他吗？”郭皇后听出了他的打算，不由得皱了眉问道。杜若恒点点头，轻轻一笑：“我跟父亲亲自去宣府，无论如何都会把他找到，平平安安带回来。”郭皇后吓了一大跳：“你去？那里可是与叛军交战之处，兵荒马乱，十分危险。你一个女子怎么能？”杜若恒垂下眼帘，低声说着：“可我怎么能在听说他受了伤，还在逃避旁人追杀的时候，独自一人安心留在京城？与其这样苦熬着等上天垂怜，倒不如亲自过去，再危险再艰难，只要能救到他，一切都值得。只是我怕他未死的消息传回燕京，万岁终究是不甘心的，那时候才是真的危险了。”郭皇后看着眼前心意坚决的女子，眼中隐隐有了泪。到了这时候，她彻底放心了，薛墨身边有了这样的女子，一切都值得了。她握着杜若恒的手，低声说着：“这些你不用担心，既然决定要去，那就千万小心，你们都要平安回来。至于宫中的事，万事有我呢，我不会再让人伤了墨儿和你的。”杜若恒愣了一下，旋即明白了过来，心中顿时惊骇不已，但很快又平复了下来，向着郭皇后低声谢恩。他也知道，到了这个时候，已经没有更多的选择了。如果再退让逃避，死的不只是薛墨和他，不只是英国公府，所有皇后和太子身边的人，连同支持太子的人都会葬身在汹涌的波涛中。第146章驰援宣府。出了燕京城的荒凉，远超杜家妇女的想象。由于城门关闭好些时日了，流民也渐渐从燕京城外散去，向着南边的塘沽和奉天府去了，只留下满地疮痍。换了粗布衣袍做男子打扮的杜若恒撩开帘子看着外边，只见官道边的田地荒芜，房屋残破，到处都是凄惨，看得他心惊胆战，低声问杜富贵：“父亲，宣府现在是什么情形？”杜富贵想起商队带回来的消息，苦笑一下：“恐怕比这个更要糟糕百倍。宣府被叛军围困已经好些时日了，纵然是朝廷想要送支援过去，却还是困难重重。那里的百姓早已经是置身水火之中，无异于人间地狱。”杜若恒难掩难过的放下帘子，战乱之中最苦的莫怪百姓。他虽然不是身在宣府，但是牵挂的人在宣府，也能体会一二那种家破人亡的感觉。一路从燕京往宣府，路上倒也算顺利，只是难免有流民生事，好在杜富贵带了护卫，驱赶开了他们，没有耽误继续上路。只是一路上驿站都已经被破坏干净，也就没有了落脚的地方，一队人只能在荒野之外歇脚，又趁着夜色上路，日夜兼程，半点不敢耽误。饶是这样，到了宣府城外的时候，已经是几日之后了。守城的兵士警惕地看着城门外的一队人：“你们是什么人？”并不立刻开门让他们进来，只怕是叛军派来的奸细。好在杜富贵早有准备，让护卫掀开后面马车的篷布，高声道：“是来给城里送补给的。”看门的兵士这才开了门。杜富贵转头小声交代杜若恒：“无论如何不能让人看出咱们的身份，坐镇大军的指挥使是万岁钦点的，薛墨追击的事就是他的主意。”杜若恒点头，低声回道：“皇后娘娘已经与我说了，让我们进了宣府，就拿着这个去见老英国公，他自会安排。”他从袖子里拿出一块翡翠玉佩，上面赫然雕着一只九尾凤。杜富贵看了一眼，连忙让他收起来，吩咐马车速速进城。宣府城里的情形比他们猜想的更要惨烈，大街小巷四处尘烟四起，城里一片空空荡荡，人去楼空，不知道在这里的百姓究竟是逃走了，还是以身殉国了。焦糊之味飘散在空气里，让人害怕的凄凉气息随处可以感受到。老英国公是平叛大军的副将，住在军营的大帐中。杜富贵花了不少功夫，才找到人带着他们过去。见了玉佩，老英国公一眼认出了眼前两个是薛墨的妻子与岳父，吓了一跳：“你们怎么会来这里？如此危险的地方，简直是胡闹！”他是薛墨的外祖父，经历了数场恶战，又失去了外孙，已经是满脸疲惫，
但看见杜若恒父女的时候，还是振作起了精神，吩咐人去安排落脚之处。杜富贵苦笑，两个孩子刚刚新婚，如今出了这样的事，好容易有了消息，便赶着过来了，总有能帮得上的吧。我们带了几车粮草来，还吩咐了杜家的其他商队从延庆、淮安各处换了粮草往宣府送来，现在也都在路上了，约莫有个10几万石。老英国公顿时精神一振，惊讶地问道：10几万石？有这样多？要知道朝廷送来的也不过数万石，说是各处流民作乱，交通不便，只能送来这些了。可是那些对于被围困许久的宣府城百姓和平叛大军，只能是杯水车薪。如今杜富贵却是凭杜家一家之力换来粮食10几万石，实在是让人不敢想象。杜富贵嘿嘿笑了，这只是小事，杜家有自己的粮库，往年也是有囤粮开仓赈灾的，若不是时间太紧，还能再换来10几万石送来。这下老英国公想起了先前郭皇后的话，杜家妇女深藏不露，都是有能耐的人，他现在算是相信了。只是来宣府的路上艰难，粮草能平安送来吗？杜富贵点头，杜家的商队护卫齐全，用的马匹都是上等好马，脚力极好，等闲马匹都追赶不上，运送粮草可保安全无虞。杜若恒听着父亲与英国公说着粮草的事，秀眉紧紧皱着，无神地望着营帐外来往的兵士将领，心里只是担忧着薛墨如今在哪，是不是还平安？听说他受了伤，现在又如何了？老英国公也看出他的担心，开口道：我也让人四处去找寻墨的消息，听说前些时日有逃亡过来的百姓在龙门堡外见过他，但那里离叛军大营不远，没法派了人去救援，所以只能按住消息，让人继续打探。他重重叹了口气，这大军中有人想要浑水摸鱼，对墨儿心存歹意，我不敢冒险把消息张扬出来，只能暗地里派人去找，但终究是被动了。杜富国看了一眼女儿，看出他眼中的坚决，低声叹息：我手里有10数名护卫，都是手上有功夫的好手，不如让我的人过去，说不定能找到他。杜若恒想要开口，却被他拦住了。恒娘，我知道你心焦，一心盼着早些见到薛墨，但是出了宣府就是叛军作乱的地方，无论如何我都不会答应让你去，何况此去相当危险，你去了帮不上忙，反而是拖累，不如让护卫们悄悄前去，还能保他平安回来。杜若恒眼中含着泪，许久才点了头：我听父亲的安排。老英国公叹息，不知该怎么安慰他。这些年因为睿宗的猜忌，英国公府与薛墨也渐渐少了联系，为的就是保护薛墨，不让他被牵连进来。可没想到，原来睿宗早就存了除掉薛墨的打算。他现在只后悔当初为何没有让薛墨养在英国公府，或许他还不至于被算计落入这样的局面。那就有劳杜大人了，墨儿的事就托付给你了。英国公起身抱拳一一下去，不仅仅因为杜富贵的捐粮和派出护卫搜救薛墨，更因为在如今情形之下，杜家毫不犹豫赶来宣府，这份情谊是何等难能可贵，他替薛墨好好谢过了。第147章，人就回来了。龙门卫的风沙铺天盖地，漫天都是昏黄不见天日，已经残破不堪的木楼下，薛墨一身伤伴靠在墙边，神情淡漠地望着打探消息回来的斥候。叛军几次攻城都未有寸功，如今怕也是粮草不足断了补给了，已经有不少兵士逃出大营往关外去了。薛墨苦笑一下，就算是叛军已经不成气候，他们也要支撑不住了。龙门卫所早就沦陷，方圆100里甚至没有一户人家，他们从突围之后便一直困守在此地，实在是弹尽粮绝了。他无力地开了口：马匹折损了太多，只剩下2匹还能跑动，你们几个还能撑住的，骑着绕开叛军大营往关内去，趁着风沙大起之时，总有机会能逃回去。事后和几个伤兵大惊失色：薛将军，这怎么能行？你伤得最重，怎么能丢下你？我们要送你回大营。薛墨苦笑一下：我这伤已经经不起马背颠簸，上了马反而拖累了你们，自己也活不下去了。你们快走，如果能回到大营，还有机会带人回来救我。伤兵们谁也不肯答应，他们绝不肯丢下薛墨先走。先前的突围中都是薛墨一马当先冲杀开一条血路，他们的性命都是薛墨救下的，怎么肯就这么走了？薛墨忍着伤痛，板起脸来：你们若是不走，非要我跟你们死在一起吗？斥候跟随薛墨征战多年，也知道他此时下的决定是最好的选择。若是再拖下去，恐怕所有人都要死在这里。他红着眼抱拳拜下：遵将军之令，这就带人冲进关里，带人回来救援。薛墨露出些苍白的笑容，摆摆手：去吧。在看着他们终于整装上马，冲入滚滚沙尘之后，薛墨一直提着的那口气终于松了下来。他软绵绵靠在墙边，思绪也渐渐陷入了迷糊。隐约中，他仿佛又回到了他和杜若恒的小院子，不是永义侯府，是那间他们都向往的小院子，有葡萄藤架，有开得娇艳的海棠花，还有郁郁葱葱的竹子。葡萄藤架子下2张椅子，那个娇美妩媚的女子正坐在椅子上，低着头做着女工，抬头时一双眼弯弯如同月牙。二爷，你回来了，快来试试这新衣，是我特意为你做的，不知道合不合适。他笑了，眉宇舒展，嘴角心里满满是幸福甜蜜，伸出手向他走过去：我回来了，你等我很久了吧？
可是明明只是几步的距离，他走了好久好久，始终没能走到他跟前，好像那已经是天渊之隔。恒娘，我回来了。一滴泪从眼角慢慢滑下，跌落在他已经满是血污的银鳞甲上，混合成了鲜红的血水晕开去了。他可能再也见不到心爱的恒娘了，也不知道他会不会怨恨自己，费尽心思娶了她，却不能陪她到老，又要丢下她一个人了。二爷，二爷，有声音在耳边响起，好像是来人了，但他已经没有力气回应了。在最后的一点意识里，只是自嘲，这是出了幻觉了吧？这样的地方怎么可能还有人来？护卫们小心地查看着薛墨身上的伤势，虽然早有心理准备，但还是被吓了一跳。最深的伤口已经可以见到骨头，身上没有一处完好的，银鳞甲都已经被血糊得看不出原貌来了。这样的情况也不知道是怎么撑到现在的。确定他还活着，护卫们这才将他抬起来放在马背上，为了减少颠簸前后，更是用棉布包全部扎实，这才飞身上马，牵着薛墨的那匹冲进了风沙里。杜若恒在大帐中坐立不安，心思早已飞出宣府城，飞出关外，到了薛墨身边，不知道他还好吗？伤得怎么样了？无论如何，只要活着就好。他此刻已经把周天神佛菩萨都求了一遍，只求能够保住薛墨的性命，其他的都不敢再奢求了。杜富贵快步冲进营帐，恒娘快来，薛墨回来了。这一句话如同佛语轮音，杜若恒瞬间起身来，提着裙摆就要往外出去。他在哪？他还好吗？杜富贵带着他往营帐外快步走去。护卫们找到了先前与他一起突围的伤兵，他们带了路去，找到了薛墨，只是他已经昏迷过去了。现在英国公请了信得过的军医去救治，还不知情形如何。还活着，活着就有希望。这一刻的杜若恒只觉得眼泪快要出来了，眼睛酸酸的，忍不住别过脸去抹了泪。好，好。可是等他真的看到薛墨的时候，眼泪再也控制不住了，顺着脸颊潸然而下。床榻上躺着的薛墨几乎已经不成个样子，卸掉了破损的银鳞甲，身上到处都是伤口，有些已经凝结了的，又因为搬动撕裂开来，还在往外不住淌血，还有些已经红肿发亮，分明是因为没有及时包扎，破溃发烂了。他再也没有了在燕京城里气势凛凛的样子，只是毫无生气地躺在那里，若不是还有微弱的呼吸，要让人以为是具尸首了。英国公带来的军医给他把了脉，脸色不大好看，但并没有太过焦急。伤口深重，又是失血过多，幸好送回来的还不算太晚，还能有救。老军医叹了口气，只是需要静养很长一段时候，伤口更是要格外注意，再不能有破溃化脓，否则脓毒入体，谁也救不了了。杜若恒一边流着泪一边道谢，目光丝毫不舍地离开床榻上的薛墨，只怕自己一眨眼他又不见了。英国公看着他也是忍不住叹气，让人送了军医出去开方子抓药，自己与杜富贵说着，虽然莫人事就回来了，但危机还未解除，这里是我长着的右军，但主将那边还不知道，也不敢让他知道。莫尔的伤太重了，在军中要想治好，动用的伤药进进出出的人很难不被人发现，若是真要让他们知道莫尔还没死，恐怕绝不会放过他，这里也治不好他的伤。杜富贵点头，他也早就想到这个了，得想法子送他回燕京，那里有最好的郎中和药材。英国公苦笑，你们来的时候也看见了，困难重重，更何况我只要派人离开宣府，主将立刻就会得到消息，恐怕不行。杜富贵咧嘴一笑，国公爷别担心，还有我们呢，我想法子带了他出去。第148章云破日出。从宣府到燕京，这一路薛墨是躺在粮车草垛里过来的。为了不让旁人发现薛墨的踪迹，杜富贵用送粮的车拉了满满数车的干草，说是路上给马匹当口粮，而薛墨就被放在松软的干草垛正中躺着，一路往燕京赶过去。他一直没有醒过来，英国公派来护送他回去的军医说他失血过多，又是满身伤，太过虚弱，无法清醒过来，只能等回了燕京，好好将养些时日才能好起来。杜若恒一直守在他身边，喂水擦身，样样都不肯假以他人之手，更多时候就是默默在一旁看着他，就怕一眨眼他又会消失不见了。靠近燕京城的时候，杜富贵还在发愁怎么把薛墨送进城去，燕京可不比宣府，这里的守门将士极其严苛，就怕把流民放进城去冲撞了贵人们。可在官道上就看见大批衣着破烂的流民互相搀扶着从燕京城外散去，脸色满是欢喜之色。叛军降了，降了！皇天菩萨保佑，那群叛军尽数降了，再不会有这些灾劫了。流民们哭着涌上了官道，携老扶幼都在往自己的家乡回去，再不用流离失所了。杜富贵一行人也是惊喜难当，再没想到还没到燕京城，庆王的叛军就降了，这场百姓的浩劫总算是过去了。燕京城的城门终于也打开了，杜家的车队在人潮熙熙攘攘之中进了城，悄无声息地将薛墨带进了杜家。父亲，我得想法子打听一下侯府的消息，那边的情形还不知道如何了。杜若恒离开燕京的时候，乔夫人已经回了侯府，薛红叶与乔夫人母子势同水火，已经没有回转的余地，如今也不知道情形如何了。就算薛墨醒了过来，睿宗那边放他一条生路，
也没办法再跟薛红叶这一家子住在一个屋檐下了，所以他得想法子尽快脱离永义侯府。派去打听消息的婆子很快就回来了，带回来的消息却是让杜若恒狠狠吃了一惊。没见着侯爷，侯府里伺候的换了不少人，见着的都是新面孔。婆子说着，夫人听说是杜家使了去的，就让进去说话了。杜若恒问道：乔夫人身子如何了？瞧着倒是比先前好了许多，问了姑娘如今怎么样，在娘家住的可还踏实？还吩咐奴婢与姑娘说，侯府如今清静许多，姑娘若是想回去，只管回去瞧一瞧，她也想跟姑娘说话呢。乔夫人这是已经控制住了侯府了。杜若恒心里一惊，没想到这么快乔夫人已经把事情都办妥当了。那薛红叶去了哪了？侯府里的下人有没有说过侯爷怎么样了？婆子点点头，都说侯爷前几日吃酒吃得醉了，这几日身子不舒坦，在府里歇着养着呢。杜若恒听出意思来了，对乔夫人的狠心和手段更加佩服了几分。这样也好，先让乔氏和薛庄控制住薛红叶，才好继续动手。明日他就进宫，无论如何要请皇后娘娘想法子保住薛墨的命，不能让他活着回来了，却又把命丢在了睿宗的手里。只是情势的变化远远超过他的想象。当天夜里，杜府四处刚刚落了栓，杜若恒正给躺在床榻上还未醒过来的薛墨打着扇子时，外边传来了沉闷的钟声。当当当，皇城钟楼上9声钟响，是丧音。杜富贵与杜若恒都焦急地站起身来，不由自主往外边走去。国丧之音，会是谁病天了？睿宗还是郭皇后？杜若恒再也坐不住了，吩咐杜鹃和海棠好好照顾薛墨，自己带着人匆匆忙忙要往府门外去。杜富贵却是急忙拦住他，此时去不得。若是皇后娘娘，只怕万岁就要趁机大清洗，朝内朝外都不得安宁。杜若恒深得郭皇后器重，这是所有人都知道的，薛墨更是太子的人，郭皇后一旦病天，睿宗定然要把太子的党羽全部拔除干净，那么杜若恒现在去攻城便是自投罗网。杜若恒只能忍着着急的心情，吩咐人悄悄出去打听消息。不过恐慌并没有持续太久，天一亮就有宫中内侍前来拍响了杜府的门。大行皇帝病天，皇后娘娘悲痛难当，照例请杜大人入宫守灵举哀，还要请了杜二夫人去坤宁宫听候娘娘差遣掌事。不是郭皇后，是睿宗。杜富贵与杜若恒只觉得心头顿时轻松了起来，父女二人互望了一眼，暗藏欢喜，连忙答应了，吩咐府里撤下彩缎红绸，换了各色喜庆的物件，挂上素白灯笼，连同下人们一起换了衰服，系了麻绳。一直到宫中见到了清瘦了许多的郭皇后，杜若恒才放下心来，眼眶发热，看见娘娘安好就好。郭皇后看着自己也是清绝消瘦的杜若恒，一时也是哽咽，拉着他的手，这一次真是太难为你了，宣府那地方难为你把墨儿带了回来。薛墨安然回来的消息，郭皇后也是刚刚听说，眉宇间最后一点愁绪都散去了，见着杜若恒也更加亲切。杜若恒却是不敢拿大，连忙道不敢，还是被郭皇后拉住了，让他坐在自己身边。不打紧，如今宫里已经没有人再盯着坤宁宫了，睿宗病故了，就不会有人再提防皇后和英国公府，自然就不会有暗桩留在这里。你走之后不救，小八就不成了。当初中毒太深，能够支撑这么久，也是因为万岁让人务必保住他的性命。后来小八弥留之际，还睁开眼来看了，看了万岁也看了我，后来才安安静静的睡了过去，再也没有了气息。当时万岁就发了病，睿宗在八皇子的灵柩前吐血不止，更是昏死过去。那时候郭皇后才知道睿宗的病早已深入膏肓，却是一个字都没有透露给他。他虽然心凉，但也淡然了，这些年被猜忌的早已习惯。只是这次睿宗病势凶猛，甚至都没能再睁开眼来，就在昏迷多日之后悄无声息的过去了。我做了主，让小八陪葬在帝陵，如此大行皇帝也是欢喜的，毕竟是他最疼爱的儿子。其余的事就交给太子和阁老们商议去了。太子即将成为新皇，他们总算等到了云破日出的时候了。第149章天长地久。薛墨醒过来的时候，看见的就是趴伏在他床边睡着了的杜若恒，手还紧紧握着他的手，似乎感觉到了他的动作。趴着的人儿慢慢抬起头来，直到看到他睁着眼望着自己的时候，惊喜的光彩顿时绽放开来。你醒了！他好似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连忙起身来，要叫郎中进来。恒娘，别走！薛墨声音有些虚弱，但脸上的笑容格外灿烂，目光一瞬不瞬地停留在他身上。杜若恒连忙点头，我不走，不走。薛墨看着他坐回身边，伸手拉着他靠在怀里。我以为再也不能见到你了，还说要是来世一定早早跟你在一起，也就不会这么短了。幸好老天没有辜负我。杜若恒在他怀里再次感受温热有力的心跳，就在他耳边，那一刻所有的担心害怕终于全部烟消云散。他回来了，活着回来了，再也没有比这更坚定的念头了。知道薛墨醒了过来，郭皇后的赏赐和凤玉很快就到了，特意免了他进宫哭灵，让他安心养伤。薛墨也就坦然留在杜府，
每日泡着杜富贵的好茶，使唤着杜若恒给他端茶喂点心，还要陪他在院子里散步，死乞白赖拉着他在身边，就是不舍得让他离开半步。直到永义侯府的消息传了过来，二人都是吃了一惊。侯爷先前私下去见了几次五皇子，更是买通了看守的人，要想法子把五皇子从死牢里救出来，后来突然病倒在侯府里，才没能成事。丫头把打听来的消息说给夫妻俩听，等到锦衣卫冲进侯府，才发现侯爷已经被人打断了下半身，瘫倒在床上不能自理了。夫人与大爷带了行李想逃，还没出京城就被人拿住了，一起下了诏狱了。薛墨与杜若恒面面相觑，再没想到薛红叶一家子的下场居然是这样，尤其是薛红叶居然已经被折磨成了那样，看来乔夫人母子是下了狠手了，只可惜最后还是一家子团聚了。杜若恒把先前的事细细讲给了薛墨听，薛墨望着他更是温柔感动。难为你了，那时候知道我出了事，还要想法子在他们跟前独自强撑着，还做了这许多。杜若恒白了他一眼，你若是好好的，我哪里用这样为难。薛墨笑着连忙赔不是，是，都是我的不是，日后绝不敢再让夫人担心了。等到薛墨能够进宫的时候，已经是大行皇帝出殡了。他去了灵柩前，看着里面已经闭目了无声息的睿宗，许久都没有动，直到一旁的刘怀请他去见太子，这才转身走了，没有再回头看一眼。曾经他以为睿宗对自己是真的看重喜欢，没想到这些年的恩义只是一场布局，现实真的太过残忍。太子在冬暖阁里，只是此时再没有先前的迷醉和荒唐，精神矍铄，神情坚毅。见他进来，笑着招招手，我还打算让人去度假看看你，看你好些没有，好进宫来帮我分担分担，你倒是自己来了。薛墨轻笑道，殿下如今有群臣百官，哪里还要我来分担？太子没好气地瞪他一眼，你与他们能一样？他指了指案桌上堆的老高的奏章，都是参奏五皇子、庆王一党的，我已经批了好几日了，还没完。薛墨咂咂嘴笑了，如此殿下也就不会想起要喝酒斗狗了。太子叹气挥退了左右，我想把查证审问庆王一党的事交给你，毕竟事关重大，交给别人我实在是不安心，只有定了他们的罪，才好行登基继位之事。薛墨也收起来嬉笑的神情，正色道，几位阁老怎么说？太子点头，他们都答应了，这件事原本就该交给刑部、大理寺和锦衣卫一起办，只是刑部与大理寺的人大都是五皇子和庆王一党，也就只能依靠你了。他望着薛墨，你也正好借着此事清理朝中余孽，绝不可手软。薛墨抱拳干脆利落的答应，他们都是从生死存亡的血雨腥风中走出来的，知道手下若是留情，那么只会留下更多的隐患和危险。赵玉死牢之中，穆安胜垂着头坐在角落里，听着一旁的叫骂声，我怎么会生啊？你这么个孽畜，明明大好的前程，却成了叛国奸佞，还要连累一家老小跟你一起受罪。宋夫人捶着胸口嚎啕着，你弟弟是被奸人蒙蔽了，才会惹出这些事，你就是骨子里坏透了，像你爹一样无用蠢钝。他越想越伤心，被关在这地牢中昏暗不见天日的这些时候，每日都在提心吊胆，唯恐会被赶出去流放或是即墨为奴，这种恐惧已经彻底摧毁了他最后一丝母爱，对着穆安胜恨之入骨。另一边已经彻底瘫了的穆志峰还有最后一口气，呼哧呼哧喘着粗气，他已经听不到妻儿的声音了，只是躺在干草堆上苟延残喘，时不时被一口涌上来的老痰堵得满脸通红，不知道哪一刻就会咽了气撒手而去。穆家两位姑娘早已没有了往日里的模样，见了这些10日牢狱里的拷打和用刑，此时的两人只能紧紧抱着彼此缩在角落里，心里不断哀求老天庇佑，不要再拉着他们去拷问了。听着宋夫人的叫骂声，穆安胜一言不发，脸上甚至没有更多表情，仿佛木雕石刻一般坐在那里，没人知道他在想什么。许久，牢门外响起了脚步声，狱卒呵斥着，薛大人来了，有话要问你。穆安胜茫然抬头，看见的是一身簇新官服，冷冷望着他的薛墨，心里最后一根弦也断了。你还活着？薛墨冷笑，托你的福，活得还不错。穆安胜像是受了巨大的刺激，瞬间扑了过去，死死抓着牢房的围栏。为什么？你不是死在乱军之中了吗？为什么你还活着？薛墨看着这个蓬头垢面、神情疯狂的男人，忽然笑了起来。你可后悔？穆安胜愣了愣，旋即明白了他的意思，下意识点点头，但又很快摇头，不后悔。我为何要后悔？她不过是个女人，有什么值得我后悔的？我今日的下场不过是时运不济。若是当初杜若恒没有跟他退了婚，五皇子没有失败，庆王的大军攻破了燕京城，一切都会不一样的。那时候他才是那个高高在上的，俯瞰着薛墨的失败。薛墨却没有兴趣再理会他，丢下一句，有什么话留着明日上了公堂再说吧。看着他一步步走出地牢，穆安胜恍若失去了所有的力气，慢慢靠着围栏跌坐在地上，许久才呢喃着，后悔又能如何？这一切都已经是定数了。第二日一早，狱卒进来提取犯人，看见的便是一地的尸首。穆安胜掐死了父母妹妹们，自己撞墙而死，流了一地的鲜血，
早已没了声息。这个消息很快报到薛墨那里，他皱了皱眉，吩咐人收拾了穆家人的尸骨，埋在乱葬岗上，自己去与杜若恒说了这件事。有这样的结果也是咎由自取。听完震惊了好一会，杜若恒才摇摇头叹息一句。薛墨仔细看着他的神色，确定他没有在意，心里顿时轻快起来。我以为……杜若恒没好气地白他一眼。你以为什么？以为我还要去祭奠一番不成？当然不是，我以为夫人会难过呢。杜若恒嗤笑一声，怎么听着有股子酸味？是谁家醋坛子翻了？薛墨咧嘴一笑，露出2排大白牙。我也觉得酸，这就去问问岳丈大人，是不是今日把茶水换成了陈醋了？杜若恒扑哧笑出声来，夫妻2人相依相偎，望着窗外明媚的春光，幸福就停留在这里，再也不曾离开。